呲啦啦，顾正阳手持孜然海盐黑胡椒，快速地撒在纵剖开的黑甲虫上。黑甲虫长相酷似龙虾，只是显得更肥，脑袋也没那么大。黑壳白肉，颤颤巍巍的，一撒上香料，瞬间香气飘出很远。他边忙着，边用眼睛瞄着秘境那边的动态。他们要出来了，抓紧时间，再烤一批，肯定能卖光。此处是景云市 F 级秘境黑甲虫洞窟的广场，今日是景云市武者学院1年级新生第一次期末考试的时间。考试任务就是猎杀黑甲虫，1只10分。而就在半年前，他们都是自己的同学，顾正阳也本该在这群人之中。可是此刻他却被迫辍学，在这边卖起了烧烤。原因只有一个，那就是他的父母因在探索秘境之时被魔灵侵染，双双被队友杀死，免得变成活死人。因此他对父母所在的武者公司厮杀者俱乐部心里是有恨的，但他也知道那种情况下这种抉择是正确的。散人武者在这种情况下也得不到抚恤金，因为他们都是签署过自愿参与秘境探索合约，生死自负。父母平日里为了养护武器装备也没有积蓄，通常都是赚多少花多少。顾正阳一下子变得家徒四壁，才被迫辍学。因为武者学院的学费每年高达10万联邦点，爷爷奶奶年事已高，都背着一身疾病，自顾不暇，哪里还有钱给他交学费？他现在一下子又要照顾爷爷奶奶，又要赚钱养活自己，自然只能放弃武者路。看了眼手中的太阳能通讯器，时间已经逼近6点。顾正阳叹了口气，1年前就已经预约成功的新世纪游戏内测，明天就是最后期限。如果今天晚上9点登录不了，我就失去资格了。希望今天能够卖出100份烤黑甲虫，这样我就有钱去买头盔。还有3个小时。新世纪是一款联邦推出的100%模拟沉浸式网络游戏，去年刚刚推出内测资格，顾正阳就幸运地抢到了一个，全球限量只有10万个。只可惜就在半年前，他正要购买头盔的时候，父母就出了事。游戏登录器分为游戏舱和游戏头盔，游戏舱高达10万，体验更好，舒适度更强，而游戏头盔也要9999，也就是1万块。这游戏只在晚上9点到早上6点开服，说是能够完美替代人类睡眠时间，在里面开启新世界新征途。在此期间，人类可以进入高品质睡眠，且对白天的工作没有半点影响。游戏其实在半年前就可以登录了，现在都开启了第2轮内测。这期间关于新世纪的消息铺天盖地，人们已经确凿证明它确实是能完美覆盖睡眠时间，达到让人身体放松且不影响第2天工作和健康的程度。大家都希望自己的时间利用率更高，所以新世纪彻底火了。别的游戏都是生怕没人玩，只有新世纪这款游戏都是游戏部门筛选进入游戏的玩家才能发放对应资格。顾正阳正好就有一个内测号，可是游戏都开放半年了，偏偏到现在都没用过。为了这1万块钱，他一直在忍着。卖烧烤看似很赚钱，可是他平日里也要食用零售养器械，爷爷奶奶那边也要买药看病，手里总是攒下几千块就消耗光。今天就是最后1日期限了，新世纪的内测号很难得，他不想浪费，也不想再等了。继续剖开黑甲虫，然后清洗。突然一个声音传入耳朵，哟，这不是顾班长吗？你还真在这里卖烧烤啊？顾正阳身体一颤，抬头望去，正是原来班级里面的体育委员邢大春。这货是个富二代，掏钱买了个体委当，学校也没辙。他一直想当班长的，但是顾正阳不管是武者等级还是战斗技巧都远高于他，他花钱也拼不过，只能忍着。在学校里，班长一定都是班级里的最高战斗力，出了校园也是资历，所以邢大春气不顺，也一直都是顾正阳的死对头。他满脸讥讽，挂着邪笑，身上虽说狼狈，但是手里拎着10几只黑甲虫的尸体，显然收获颇丰。顾正阳没好气地瞪了他一眼，手中继续忙碌，问道：吃烧烤吗？300半只，500一只。那边有座位有调料，自己选。不吃别打扰，我做生意。顾正阳没有在这事上搭腔，但是强忍着血涌上头的怒意，当他是客人招待，他就知道会这样，所以他犹豫了很久，才会在今天出来摆摊。要不是晚上内测资格过期，全指望这群考试的学生们买烤黑甲虫，他绝对不想在这种情况下和自己以前的同学碰面。吃啊，怎么不吃？我要1000只。你要是考不出来，今晚上就一直在这待着吧。哈哈。顾正阳终于抬头看他，眼神沉重的凝视。邢大春以前被他打怕了，吓得往后退了一步。你这么看着我干什么？还不快干活！顾正阳突然咧嘴一笑，举起旁边的收款码递过去。1000只是吗？很好，扫码吧。50万，我干嘛不要？邢大春语塞，
他只想为难一下顾正阳，却忘了要先付钱的。而且他平日里哪有50万那么多的零花钱？邢大春，你在干什么？怎么总是找顾正阳的茬？这时，一个女孩浑身黑甲虫的绿血，手里也拎着几只甲虫，气冲冲跑过来。谁找茬了？我只不过想买烧烤罢了。邢大春撅着嘴往旁边看。好啊，那你付钱啊，我卖给你。烤2只好了。今天看在璎珞的份上，饶过你。哼！邢大春扫了码，给顾正阳赚了1000点，然后就委委屈屈地跑到身后小桌上坐着去了。黎璎珞是他们班上学委，父亲和邢大春家世代交好，黎璎珞也是邢家常客，经常去那边告状，弄得邢大春老是被亲爹揍得屁股开花。几次之后，邢大春就怕了，见到黎璎珞就躲得远远的。偏偏黎璎珞喜欢顾正阳，暗恋的那种。邢大春当然不敢在这个关口上继续挑衅，没骨气，切，我还以为50万要到手了呢。顾正阳滋啦啦取了2个烤好的黑甲虫，放在了他面前。回过头来，顾正阳又端了一盘新的黑甲虫递给黎璎珞，他展颜一笑，送你的，尝尝我的手艺。第2章，游戏里有个外挂，好吃，谢谢正阳哥，我还是头一次吃你做的东西，好吃就行，我继续做生意，你们随意。顾正阳转身过去，继续往烤架上摆放黑甲虫。这时，学院里面的学生已经大部分都出了秘境，在秘境广场上有很多小吃烧烤摊，顾正阳不过是其中之一。他以前的同学们看见他都很惊喜，围过来七嘴八舌的点东西吃，主要还想多和他说说话。半年来，顾正阳一直没有消息，许多和他要好的朋友都很担心，当然也有和邢大春一派的故意冷言冷语的过来嘲讽。对这些人，顾正阳统统不理。他和这些在校生不同，知道自己想要的是什么。比起赚钱，他们爱说啥说啥，给钱吃饭，就这么简单。一时间，烧烤摊越来越火爆，其他学生也都被人吸引过来，排队扫码等着吃。黎璎珞一只手拿着筷子，咬在牙齿上，眼睛就像是长在顾正阳身上了似的，直勾勾的，什么也不顾。邢大春在他眼前摆摆手，喂，黎璎珞，要死啊！黎璎珞没好气的骂了一句，眼神都没给半分。你能不能不要这样？太明显了。要你管？我就是喜欢他。行了吧，就你那家世，他连给你提鞋都不配。你要是敢说你喜欢他，顾正阳明早上就得死在大街上。你爸妈那么狠，放屁！敢说出去，撕烂你的嘴！黎璎珞的筷子直接戳向邢大春，邢大春连忙躲避。我靠，你个疯婆子，来真的呀！晚上8点40分，新世纪登录器销售处。顾正阳气喘吁吁地跑过来，看了眼腕表上的显示，联邦币60340元。今日托以前同学的福，总共卖出去120多只黑甲虫，收入大概6万元。又用100块一只的价格回收了100只，作为明天的出售材料，消耗掉1万块。明天是7月1号，他得去给爷爷奶奶买药、还房贷，给自己准备零售肉食，去购买调料和煤炭。买药、还房贷、调料、煤炭之类，还算好的，只需要2万。但是再减掉头盔1万块，就剩下3万块。武者必须长期食用灵兽肉来保持体内气血旺盛，像黑甲虫这种 F 级秘境生物都算不了灵兽。3万块只能买3斤维持气血最差的赤焰鸡肉，最多只够吃3天。这也是他为什么那么穷的终极原因。作为武者，每天伙食费就得1万多，上哪说理去？不吃补充气血的灵兽可以啊，那就气血退步，沦为普通人。从3岁开始勤学苦练的气血就这么丢掉，实在是太可惜了。他舍不得。一个头盔，快点，谢谢。您的头盔，谢谢。顾正阳连忙把腕表在旁边的扣款机上扫描了一下，然后抱起头盔检查一番，最终在销售人员的帮助下确认了没有问题，才飞快地往家里跑去。幸好新世纪的快速发展让他的销售处遍布各大小区，这个销售点就在顾正阳小区正门，否则顾正阳肯定来不及了。终于7分钟后，顾正阳躺在了温暖舒适的床铺上，戴上头盔，距离他的内测账号失效仅剩1分钟。已开机，请输入身份证明。输入成功，检测您的内测资格成功。扫描成功，您的身体档案已经建立，请您建立角色。恭喜您成功注册了新世纪角色直面灿阳，角色形象生成中，生成成功，欢迎您来到新世纪。呼，顾正阳终于松下口气，他成功了。就在内测资格即将取消的最后1分钟，他成功了。眼前光芒闪烁，他突然感觉到了微风和凉意，鸟叫虫鸣，还有边的青草上面点缀着野花，
还有熙熙攘攘的各色人群，让顾正阳眼前一亮。成功登陆了！新世纪的背景设定大概是推演人类500年后的世界，设定更偏梦幻，冷兵器为主，主要是为了美学上的耳目一新。就在他面前，有一些已经50级满级的大号们跑到新手村来交易物品。实际上，新手村已经没有新手了，新一批内测号没有放出，他又是老内测员里最后一个登陆的，基本上算是目前新世纪的系统里唯一一个新人。可是，就在他登陆之后，一个不属于游戏系统的灰色页面突然窜了出来。怎么回事？不是买到了残次品吧？我很努力的挑过的。顾正阳慌了，这可是我全部身家了呀！系统入侵，加载成功。欢迎宿主使用提取物品到现实系统试验品 1.0， 唯一性，简称提现系统。提现说明，每次提现需要消耗对应游戏道具，且不可反向提现。顾正阳愣了。新手村厂门口，唯一一个只穿着新手裤衩的新人，望着只有自己面前才有的面板，整整1分钟后才这的反应过来。我这是遇上游戏外挂了？游戏提现？怎么提现？就直接将物品提现到现实里吗？太扯了吧！他纵观窥屏那么久的游戏论坛，没听说谁有这种功能，也不知是真是假。顾正阳想了想，就低头看了一眼身上唯一的一件道具。算了，一会道具多一点再试验吧。不穿裤衩好像不大和谐。在之后，他面前的游戏面板就无比正常起来。面前的村长头上有一个闪亮的问号，和他看见的那些出入游戏的视频一模一样。是的，虽然没玩过，但是他已经把这游戏前期的攻略和帖子全都看得滚瓜烂熟。长舒一口气，顾正阳直奔村长：“亲爱的直面灿阳，您终于来到这里帮忙了。昨天有一群野兔突然闯入菜园，你快拿着这根木棍去帮帮无助的李大婶吧。恭喜您接受第一个任务，帮助新手村东头的李大婶，厨师。任务内容：杀死20只野兔。任务奖励：炙烤野兔，色香味俱全的烤兔肉，可以补充些许体力，1只。经验值加100。第3章，提现之事是真的。木棍，武力值1，耐久10%。备注：该武器比空手好一点。是的，真的只是好了一点。打开角色面板，昵称：直面灿阳 LV0，经验值0，体力100-100，血量100-100，武力值0+1，木棍，防御值0+1，新手内衣，背包5格，金钱0铜0银0金。在新世纪，最简单的地方莫过于这里的所有属性都凝聚为武力值和防御值2个方向。因为新世纪想要的是全部人类的夜晚生活，他们必须做的简洁明了，才会让那些白天工作忙如狗的人们晚上能够有兴趣进入游戏来放松，也能把玩家的范围扩展到男女老少所有成年年龄层的人。当然，具体的详细划分也是有的，但是因为全真实模拟的游戏，这些感应都很直接，不必写在属性板，让人看得眼花缭乱。例如，同样战斗力的锤子和匕首，肯定是匕首敏捷，任谁上手一拿就能知道。新手村东头是一片菜圃，里面果然有着蹦蹦跳的野兔。一个 NPC 大娘拿着擀面杖在驱赶着来到面前的野兔，气得直骂：该死的兔子，啃光了我的萝卜田，别让我带到，肯定给你们剥皮抽筋，烤得外焦里嫩。顾正阳直接冲进了菜圃，当然他很小心的没有踩到菜地，迅速的将20只兔子杀死，还回收了兔子的尸体，让他们避免刷新。这都是新人贴必看资料，他很懂得利用新人期各种优势。例如这兔子完全可以直接卖给李大婶，让换取第一笔金。但是他现在着急的并不是这一点，而是赶快试验手上外挂的真实性。杀完兔子，李大婶头上的问号就变成了感叹号，意思是可以交任务了。亲爱的直面灿阳侠士，谢谢您的帮助。你稍等一下，我给你做点东西，拿着吃吧。然后就见李大婶开始架着烤炉烤野兔。这是游戏为了让玩家上线就能体验到真实嗅觉和味觉做的新人游戏，所以这只烤兔味道极赞，简直是味觉和嗅觉的巅峰之作。许多人刚上线就被这只烤兔吸引，游戏里吃东西又不怕胖，他们就花重金去游戏里买生活职业，练就一身好厨艺，只为满足口腹之欲。所以这游戏给人以无限可能，只看你有什么需要，它就能给你。这才在短短时间内侵占了所有玩家的夜晚生活，也在搜刮他们白日辛苦赚来的钱。烤兔很快就烤熟，然后被李大婶用牛皮纸包着送给了顾正阳。他深吸口气，空气中还弥漫着孜然和油脂被烤过的香味，哪怕他这半年来一直在做烧烤，却依旧对这种香味无法抵抗。谢谢李大婶，侠士不要客气，快去我旁边的织娘阿丽娜看看吧，她这几日说纺织材料不够了，您要是能帮忙，
那可就太好了。他做的衣服可是村子里最好看的。叮咚，又一个任务接到。新人任务顾正阳已经倒背如流，但是他现在心被游戏外挂牵着，根本没有心情继续做，干脆利落的下了线。刚一摘掉头盔，顾正阳就后悔了，自己怎么能那么蠢？那游戏在系统里，我不应该先把物品提现，才能在现实里看见吗？可是刚一想完，一个简陋的灰扑扑的面板就蹦了出来，选择您提现的物品。顾正阳在现实里也可以换出这个面板，也太真实了吧。他有些皱眉，不知道这是算好算坏。望着背包里的物品，5个格子里只有野兔星号20只烤野兔星号1、2种物品，他直接选择了那只炙烤野兔，试试看，反正已经这样了，我的生活还能更糟糕吗？提现，瞬间他掌心多了一个滚烫的牛皮纸包，而一股浓郁的香气立马迎面扑来，这种香气和他在游戏世界里闻的一模一样。那个外挂竟然是真的。顾正阳心情不知如何表达，他抱着炙烤野兔，口水一个劲的流，干脆就撕开牛皮纸，轻松扯下一只兔腿，狼吞虎咽的吃了起来。他今日为了凑钱买头盔，还没有吃饭。短短10几分钟，顾正阳已经将整只烤兔吃得只剩骨头，太香了。这烤兔的风味很独特，应该只是游戏编程做出来的，但是却真的让人感觉到如此味蕾享受。直接从游戏里拿出东西，这外挂真是太夸张了。突然，顾正阳感觉到了一股热浪从小腹升起，开始循着他的修炼途径遍布全身。他连忙起身打了一遍炼体拳，直到1个小时过去，才将这股血气吸收，身体血气再一次有了缓慢的进步，犹如吃了秘境灵兽的肉一样。就是他准备明天早上去买的1万块1斤的口感和味道都很粗糙的赤焰鸡肉，甚至比他还要强一些的感觉。突然，灰色面板再次弹起体力增加时，这不是游戏里的数值吗？为何在现实里也出现了？难道我还能在现实里换出角色面板？昵称顾正阳，财富值50341，等级入门武者，气血值98加。顾正阳看着眼前发生变化的灰色外挂，抬起腕表看了眼自己的联邦币余额，和上面一模一样。太夸张了吧？这东西真的存在吗？顾正阳下意识连点了一下气血值后面的加号，气血值增加1点，财富值减少1万元。气血值增加1点，财富值减少1万元。停！他连忙看向腕表，果然现实世界的联邦币变成了3万。啊，真的扣钱啊！这时一股强大的气血之力从他体内喷发，他连忙运起炼体拳，开始吸纳这些多余气血，然后运转到身体所需之处。很快，一套炼体拳结束，灰色面板再次弹了出来。恭喜您升至1阶武者，昵称顾正阳，财富值30341，等级1阶武者，气血值100加。顾正阳感受着体内旺盛的气血，又看向外挂面板，心绪久久不能平静。他因为无法继续习武，仅仅保持气血就已经耗费太多金钱和精力，以为自己这辈子都无法成为1阶武者了。没想到用一个外挂花了2万块钱，他就成了1阶武者了。第4章入门烹饪，剩下的3万块怎么也不能花了，除非我能找到赚钱的路子。明天早上得去给爷爷奶奶看病交医疗费，还有房贷和烧烤的材料。顾正阳算计着，最终停下了继续按加号的打算。父母死后，这些日子他都是这样过来的，隐忍、小气、视财如命，不这样他活不到现在。如今我也成了1阶武者，以后需要的灵兽肉更多，应该可以去黑甲虫洞窟看看了。1阶武者是许多俱乐部征收武者的起步等级，就算这样也只能在里面打杂，搬运一下战利品等等。他之前在秘境门口卖烧烤，实属无奈。进入秘境，每人每次需要3万块，他还不如在外面收黑甲虫来烤赚钱快。一个人进入秘境也额外危险，得不偿失。而现在，这个外挂给了他莫大的希望。进去继续玩。顾正阳抚平激动的内心，赶忙戴上头盔，又进入了游戏。黑暗过后，眼前亮光闪烁，他又一次站在了菜圃门前。李大婶还在拿着木棍赶兔子，顾正阳背包里的20只野兔也能出售给他。李大婶，我这里有一些野兔子，您还需要吗？那可太好了。侠士，我这里已经许久没有收到野兔子了，你要是稍等片刻，我能上架同数量的炙烤野兔，可遇不可求哦。李大婶说完就弹出了交易框，属于李大婶那边空空如也。顾正阳放上去20只野兔，一看下方金额只有20铜，毕竟是0级野兔，1只1铜币是他最后的倔强。金银铜钱币之间兑换率是100，还只是新人期才会换来钱币。许多人都是过了高于10级，在李大婶这里卖兔子是没有铜币收入的。同时，
只有人出售野兔后，这里才会出现炙烤野兔。顾正阳倒也没有纠结于这一点，1铜币实在是不够功夫钱，他出售野兔只是为了一个概率。听说新人号在这里出售野兔，有可能会刷到烹饪入门技能书。若非这游戏一个人只能绑定一个角色，肯定会有不少工作室开新人号来这里刷技能书。这游戏里所有的技能书都需要自己去搜寻，游戏任务都只是地图性引导，不会送的，所以每一份技能书在这游戏内都是天价。像是烹饪入门，交易行价格已经突破了100金币，哪怕是内测满级选手，现在每天日常任务收入也不过100到150金币左右，所以技能类都是非常贵的。出售，哗啦一声钱币响动，顾正阳就收到了20个铜板，而后他立刻关掉交易栏，因为他是内测间最后一个新人，所以周围并没有人会抢他的炙烤野兔，他只需要等一会就好。只见李大婶开始烹饪，5秒钟后就重新站起来，拿起了木棍，这是要继续驱赶野兔。顾正阳默默祈祷了一番，然后趁着李大婶还没走远，连忙打开交易框。交易框里面已经出现了炙烤野兔，下方数量显示20，单价却飙升到了50铜币。好家伙，还真是1比1概率。这游戏在数量这一块向来拿捏的死死的，没有死去的兔子就不会凭空刷食物，没有刷新技能书，白高兴一场。而且炙烤野兔的价格也太高了，我也买不起。顾正阳叹了口气，望了一眼李大婶的烹饪台，刚想离开，但是本着雁过拔毛的心情，打开了玩家交易行，搜索炙烤野兔。炙烤野兔，白色品质，可补充体力10点，售价2银50铜。嚯，好家伙， NPC 这里50铜板还是便宜了。那些帖子也没说过啊，莫非新人多的时候大家根本抢不过来？要是买走李大婶这里的所有食物，最起码要赚40银币。他现在只是个0级小号，刷40只野兔卖给大婶，然后用任务铜币买1只炙烤野兔，交易行卖掉，收到2银多，再去买李大婶的食物，一置换不就行了？说干就干，顾正阳立刻冲入了萝卜田，和李大婶一起打兔子。哎呀，直面灿阳大侠，感谢你的帮助，我可以休息一下了。李大婶就站在一旁看着顾正阳打野兔，这里的 NPC 倒是很人性化，很快40只野兔到手，他的等级也顺利升到1级。于是他开始10只的将野兔出售给李大婶。感谢您的野兔，不过我今天实在是累坏了，不想动烤炉了。原来 NPC 每天只制作20只炙烤野兔，难怪这么便宜，没人在这里刷。感谢您的野兔，不过我今天……感谢您的野兔。等等，在顾正阳第4次出售完兔子刚刚关闭对话框的时候，他好像发现李大婶的交易栏里出现了2个物品，技能书。他连忙再打开李大婶交易栏，果然里面安安静静的躺着一本烹饪入门，只是交易金额竟然高达50银，真是千算万算，没想到技能书是他买不起的价格。顾正阳就算把20只炙烤野兔全卖了，不算交易行交易税率，他最高也只能拿到40银的差价，还差10银币啊。但是技能书已经刷新，他要是不立刻买走，下1分钟只要随便路过一个人，技能书就没了。想了半天，最终顾正阳还是叹了口气，打开了私聊框，必须借钱了。只要有了这本技能书，很快就能把钱还上。输入玩家姓名：柔弱小樱花。叮咚，直面灿阳，璎珞，是我，顾正阳。我进游戏了，你能先借我点钱吗？50银就好。顾正阳打完这行字，觉得整个人都尴尬的要起飞了。没想到进游戏的第1天，也是半年来第2次和李璎珞说话，就是管他借钱。还没等顾正阳想完这句话，就听见了对方秒回：柔弱小樱花，哎呀哎呀，正阳，真的是你啊！我就知道你今天晚上肯定会进游戏的，我一直在等你呢。顾正阳瞬间被3个感叹号弹满了屏幕，哭笑不得。还没等他说下一句，一个信鸽扑啦啦的飞了过来。系统提示：您收到了柔弱小樱花的好友申请。系统提示：您确认了好友申请。系统提示：您的好友柔弱小樱花给您寄送了20金币。顾正阳，他哭笑不得，先把技能书买下来，然后输入信息道：这是要用钱包养我吗？柔弱小樱花，要是20金币就能包养你，我愿意啊。你在哪？我去找你。我想自己先适应，还在新手村呢。谢谢了哈，明天请你吃好东西。期待。说定了，明天白天见。学校放暑假了，你一定要联系我啊。好的。内测期刚刚开放的地图里，唯一一座主城烛龙城内，坐在广场上的黎璎珞突然跳了起来，然后开始哈哈大笑，兴奋的不停喊着耶，约上了，哈哈哈！我终于和他约上了。你疯了吧？今天日常一个都没做呢，在这傻站着1个小时，就为了等顾正阳。旁边的邢大春顶着吴乃邢霸王的名字，没好气的嘟囔着，心里极度不平衡。
那顾正阳到底有什么好的？黎璎珞跟他从小就认识，顾正阳才跟他们同学1学期，就认识那么几天，跟被顾正阳投了毒似的，迷得7荤8素。你懂什么？还不快走，做日常去！黎璎珞顶着柔弱小樱花的名字，扛着一个巨大的泛着蓝光的锤子，蹦蹦跳跳的向组队点跑去。邢大春叹气，抱好了自己怀里的权杖。要不是碍于两家关系，他真想离这疯婆子远远的。就连选个职业都被他强行扭成奶妈，他可是一直想玩剑客的。新手村内，顾正阳连忙将李大婶对话框里的入门烹饪和20只炙烤野兔买了下来，这一刻他才松了口气。这时就看着一个叫最强剑神龙啸天的满级大号满新手村的跑了一圈，挨个 NPC 的对话。在顾正阳买完技能书后，也来到了李大婶这里，然后就又飞快的跑掉了。顾正阳无比庆幸，要是做这个决定再晚一点，他就和技能书擦身而过了。您购买了入门烹饪50银，您购买了20只炙烤野兔10银。他直接打开入门烹饪，一道白光从身边环绕升起。恭喜您学会了入门烹饪，您开启了生活技能职业厨师。这一刻，龙啸天正好回头，一眼就看见了顾正阳学习技能的光芒。我靠，兄弟，你刷到技能书了？我就差1秒啊！顾正阳，最强剑神龙啸天邀请您加入好友。拒绝。喂，别呀，大兄弟，加个好友嘛。你有什么需要都好说，我是最强战队的。等你20级的时候，一定联系我啊！我们帮派有食物订单，急缺厨师来做呢。食物订单？对，你想怎么结算都成，联邦币或者游戏币都可以。一听到联邦币，还没等龙啸天说完，顾正阳就通过了他的申请。这世上唯有联邦币最香。第5章，入门纺织。你知道吗，兄弟？我一见你就知道你骨骼清奇，必成大事。怎么样？等帮派系统出了，考虑加入我们门派呗？兄弟，回个消息嘛，大家都是朋友呀。到时再说，我要忙了，先这样。滴滴滴的私聊响个不停，顾正阳直接将私聊切换掉，转成公屏。真是聒噪啊！龙啸天人都走了，还能一直在说，这样的人系统就该跟他收通话费。昵称直面灿阳，等级2，武力值2+1，防御值2+1，金钱60铜40银19金，背包炙烤野兔20，生活职业厨师，技能烹饪入门级01000。顾正阳看了一眼角色面板，然后打开了交易行的页面。现在赚钱为主，手里的资金还都是管黎璎珞借的。如今金币兑换系统还没有开，大家的金币实打实都是从游戏里赚来的，谁都不富裕。黎璎珞那丫头给了自己20金，对现在的他来说就是一笔巨款，这笔钱就得好好利用，打开局面，然后尽早还上才是正经。打开交易行，20只炙烤野兔统统出售，每一只他挂出的价格是2银49铜，这样能排在最前面。您寄售的炙烤野兔出售成功，您获得了2银49铜。交易行交易现在是不收手续费的，按官方的话来说，就是本游戏除了设备全都免费，毕竟设备就得1万块。很快，20只炙烤野兔出售完，获得了49银80铜。游戏内的体能值为0时，人物会显示饥饿状态，所有属性都会跟着下降，低至 20%。而补充体能值只能靠吃东西，像是炙烤野兔这样回复10点体能的食物其实并不划算，因为10铜币1块的粗麦饼同样能恢复体能，但是它是肉啊，是游戏展现给玩家的第一种美食，味道自然是经过官方精挑细选的最佳大众口味，每天吃1只解馋又不会胖，只需要不到3银币，还是非常棒的。听着叮咚的钱币到账声音，顾正阳就在交易面板里开始搜索炙烤野兔配方，可是刚刚搜出来一个就直接被秒掉了。配方同技能一样都是很难收获，因为也怪不掉，只能找一些对应的隐藏任务才能学到。顾正阳皱着眉，刚想再试试其他配方时，突然看见自己那个灰扑扑的提现系统不停地在闪，从刚才就在闪，只是他忙着借钱买技能书，一直没管。打开提现系统，一行字跳了出来：机缘任务，请你耐心观摩李大婶如何烤制野兔。任务奖励：炙烤野兔配方。机缘任务，顾正阳可以肯定，他在官网的众多帖子里从来没有见过这样的提示。莫非这是提现系统专属的？这个系统能帮助他把游戏里的道具提现，还能帮他在现实里用联邦币提升实力，现在又能在游戏里送他机缘任务，有些太逆天了吧？如此想着，顾正阳就已经老老实实的来到了李大婶这里，先是刷了几只野兔，卖给李大婶1只，就蹲在一旁守着。
数字证明提现系统所说都是真的，所以为了得到配方，他按着任务提醒做就是了。反正等级肯定是追不上其他人，生活职业学好去赚钱才是他抄近路的首选。直面灿阳少侠，你又帮我驱赶野兔了，太棒了，感谢您的帮助。只是我今天已经不能出售炙烤野兔了。一只只出售，李大婶每次都这么说，可是当顾正阳出售到第10只的时候，李大婶突然改口了。哎呀，已经这个时候了，少侠，多亏了您，我今天可以改善一下伙食了。他台词变了。顾正阳连忙眼睛一动不动地盯着，就见李大婶麻利地点开了烤炉，然后取出了兔子肉，开始转动把手烧烤，期间还撒上了一些调味料，香气迎面扑来。这一次李大婶烤得特别慢，足足过了5分钟，他才将兔子取出放在托盘里。做完这些，他还伸了个大大的懒腰，就自顾无人地坐下吃了起来。叮咚，恭喜您完成机缘任务，您获得了炙烤野兔配方。顾正阳打开背包，果然在背包里面看到了那页配方纸。请问您是否学习炙烤野兔？是。恭喜您学会了炙烤野兔配方。顾正阳来到烤炉旁，点开自己的厨师技能，果然出现了一个炙烤野兔的选项。成了，提现系统诚不欺我。炙烤野兔所需配方为兔子肉星号1，新手村的烧烤料星号1。没想到价值2.5银的配方如此简单。兔子肉好说，直接杀死野兔后采集就有机会得到，而烧烤料更容易，新手村的杂货商人有售，50铜币一个。采集一只野兔获得的兔肉、兔皮还是兔毛都是不确定的。之前没有采集野兔，是因为李大婶那里只需要完整的野兔子，而接下来的织女任务就需要兔皮兔毛，所以可以一并接了。织娘阿丽就住在李大婶的隔壁，菜圃旁的一座稻草屋里。阿丽是一个少女形象，她整日就在外面踩着纺织车，屋子里则挂着各种各样新手村的防具和时装。新手村也有时装出售，都是 NPC 身上的同款衣服，价格不菲，统一价5金币。当然也有许多人买来穿，主要是为了遮盖身上装备的光芒，好在团战的时候黑人。少侠您好，您终于来了，我想要织一件兔皮背心，但是我的材料用完了，您能帮我弄来一些吗？我不会让您白忙活的，等做好了兔皮软甲、防御舞，我一定给您也做一件。叮咚，您是否接受织娘阿丽的任务，获取兔毛石、兔皮石？接受。现在顾正阳还穿着新人内衣，光着上身呢，既然手头的金币舍不得花，只能做任务，先得一身新手套穿。接完这个任务，他没有忙着离开，而是打开了提现系统这个大外挂。果然又一个机缘任务跳了出来。机缘任务10级以前，您累积向织娘阿丽提交100件兔毛兔皮，您将获得入门纺织技能。看着自己的外挂，顾正阳心脏砰砰乱跳，看来入门烹饪其实也是机缘任务给的奖励，只是刚才我没看见任务，就按照任务流程走，自然而然得到的。我要是将新手村所有的 NPC 都走一遍，会不会将其余的锻造、炼药技能也都学了？这外挂真是逆天啊！生活技能现在被发掘的已经有厨师、纺织、锻造、炼药、钓鱼、冶炼6项，每一项的入门职业技能书都高达100金币往上。如果他能在新手村将这些副职业技能全都学了，那就节省了600金币啊！600金币，就算对一个满级大号来说，也是一笔巨款。交易行里满级的紫色品质装备，也就这个价位了。一步步来，只要能学好赚钱的技能，大不了这几天就在新手村窝着了。反正1年的时间都等了，还差这几天吗？先杀野兔，兔肉、兔毛、兔皮，凑齐这些材料，至少也得刷300只往上才行。野兔 LV1，您被野兔攻击1，您攻击野兔35，恭喜您杀死了野兔，获得经验值+5。您选择采集野兔尸体，您获得了兔毛1。每次采集尸体都需要足足3秒钟。顾正阳已经2级了，杀死野兔几乎只用2下，但是采集时间才是要命。300只野兔，平均采集完只得5秒钟，需要消耗一点体力，但是并不是每一次都正好兔毛、兔皮、兔肉均匀给的，所以他足足刷了40分钟，杀了至少400多只野兔子，才凑齐了织娘所需要的各式要求，等级也升到了3级。估计像他这样硬是杀兔子升上3级的没有几个。幸好新人期间体力值恢复的特别快，无需特别补充，顾正阳也撑了下来。此刻他背包里装着152个兔肉、101个兔皮、160个兔毛。兔皮太难采集，也是最后才完成的。拿着这些东西来到了织娘阿丽这里，就见那个 NPC 极夸张的跳了起来。哇，少侠，您竟然给了我这么多材料，我不知道怎么感谢您好了，请您收下这个吧。恭喜您获得了入门纺织。成了，虽说耗时很长，但是100金币省下了。
顾正阳在技能书上一拍，立刻白光一闪，他又多了一项副职。机缘任务，有缘人啊！请您观察阿丽的兔皮软甲制作过程，您将获得兔皮软甲制作配方。顾正阳什么需要钱的任务都完不成，偏偏时间大把。炙烤野兔今天下线前做出来就行，所以他就蹲在阿丽旁边，仔细看他制作软甲。恭喜您学会了处理兽皮，恭喜您学会了兔皮软甲。少侠，这是给您的奖励。恭喜您获得了兔皮软甲，防御力+5。穿上了兔皮软甲，顾正阳这才觉得有些舒坦。虽然软甲是没有袖子的，那也比光着身子来回跑要好。现在万事俱备，终于可以搓技能了。他现在可有152只兔肉。第一批做出来的炙烤野兔，当然也不是留着放交易型的，因为对他来说，游戏里金币暂时够用，有了技能，金币也只是时间问题。更重要的是联邦币，这才能让他在现实里活下去。把炙烤野兔从现实里提现，然后拿到秘境门口当零售肉那样去卖，怎么也能小发一笔。因为这炙烤野兔可比黑甲虫肉恢复气血恢复的多，还要更美味。第6章，大额入账。恭喜您获得炙烤野兔，恭喜！顾正阳耗费了20分钟，将152个炙烤野兔做了出来。不过他看距离下线时间还早，就又钻进了野兔群，开始疯狂采集。直到下线前，他反复操作，愣是硬生生凑齐了500只炙烤野兔，还有100件兔皮软甲。在黑甲虫洞窟广场上卖烧烤，顾正阳也卖出经验了。一天洞窟出入人流量也有限，若不是碰上学校集训这样的情况，他根本卖不掉100只往上的烤黑甲虫。所以炙烤野兔留下300只已经是2天的出货量了。还不知道现实里人们会不会接受这个，所以他将剩余的200只炙烤野兔全都挂上了交易行。扣掉新手村烧烤料这样的配料钱，每只净利润就高达2银，纯货利可达4金。至于兔皮软甲，纯粹为了刷技能熟练度，交易行普遍单价一同，大家都是丢杂货商的，所以根本卖不上价格，他就放在了背包里没动。毕竟是1级装备，谁要他干嘛？剩下的时间里，顾正阳就又刷了不少兔肉，直到时间过了凌晨5点半，他的200只炙烤野兔才全都卖光。这次数量有点多，加上他没有刻意削价，出货较慢。而此时他的金币数量已经高达23金。考虑再三，他还是给黎璎珞发了个邮件过去，里面放着20金币。没办法，用着女人的钱，他心里头就跟扎了刺似的，别扭。顾正阳随手打开私聊信息，璎珞，钱用完了，谢谢你。对方瞬间秒回，哎呀，不用急着还给我，我都满级了，不缺这20金币，我需要的时候再管你要。这样才对吗？对了，学校明天开始放暑假了，你不是说要请我吃好吃的，一会上午见呀。9点吧。你知道我摊位在哪？我今天还会去摆摊，给你弄点好吃的。好的，我肯定去。到了下线时间了，待会见面聊。黎璎珞和顾正阳私聊完，高兴的一蹦3尺高，因为顾着聊天，眼前副本 BOSS 仇恨差点跑了。邢大春在后面急得嗷嗷乱叫，我说姑奶奶，你能不能认真点？我们可是在打 BOSS 啊！小心小心，仇恨跑我身上来了，我的血呀！啊，救命啊！我可是个奶妈呀，你们看着点我啊！重复单调的搓技能让顾正阳有些烦了。离官服虽然还有半个小时，但是他还是下线了。此时是早上5点半，顾正阳第一次在非睡眠的状态下醒来。虽然在网上的帖子里已经看无数人说过，在游戏里身体睡眠质量比平时还要高，但是这还是他第一次体验。身体确实没有熬夜的异样感，神清气爽，和平日里早起并没有什么区别。起身先是一套断体术，然后洗脸刷牙。做完这些，他就打开了自己的提现系统，从里面取出一只炙烤野兔当做早餐。虽然已经是12小时内连续2次吃这野兔，但是这味道依旧无比美妙，吃不腻烦。他取出了自己的称量了一下，一只炙烤野兔大概是2斤左右，而补充的气血大概是赤焰鸡肉的 1.2 倍。1斤赤焰鸡肉市场价是1万块左右，那么一只2斤的炙烤野兔定价2万，已经算是物美价廉了。对武者来说，这样的伙食费真的太正常不过了。顾正阳如果放弃追求武道，那么以他买黑甲虫这点收入，就足够他和爷爷奶奶过得非常滋润。可是，一旦想要继续追求武道，这钱就跟流水一样花着，没有边际。他开始飞快地清理昨天收购来的黑甲虫，因为急着玩游戏，本该昨夜做完的工作，今天早上才开始做，一直收拾到早上8点，顾正阳就开始将黑甲虫装上3轮车，骑着往批发街行去。新的1月了，他刷走了1万2的房贷，又给了爷爷奶奶打过去1万块钱医疗费，而后剩下的8000多块是他用来购买烧烤材料和缴纳广场税费的。做完这些，拉着一车东西，
顾正阳就慢腾腾的来到了黑甲虫洞窟广场。入口处，新的1月收费已经开始了，直接划走了摊位费5000。瞬间，顾正阳的联邦币就被刷得干干净净，变成了个位数。广场上的摊位也不是一般人能租到的，只有在正规武者俱乐部任职才能得到一小块地皮用来做生意。这也是顾正阳父母死之前刚拿到的批文，他们本想最后一次，以后就不去洞窟冒险了，在秘境门口做个小生意养家糊口，却没想到这最后一次就再也没有出来。骑着3轮车，顾正阳慢悠悠来到了摊位处，这时就见一个一身白裙的黎璎珞笑呵呵地向他挥手：“顾班，你才来啊，我都等了你好半天了。”他笑颜如花，脸上还挂着个小酒窝，要不是那疯婆子一样的性格，倒也是个可爱娇俏的女孩子。只是黎璎珞从来不在顾正阳面前发疯，跟他说话的时候乖得跟个小白兔似的。顾正阳停下车，笑道：“这么早啊？我得中午下午才有生意，平时上午都不摆摊的。”说完，开始架设烤炉，摆放桌椅，然后一件件将锅碗瓢盆都拿出来。黎璎珞也上来帮忙，有些埋怨道：“顾班，你看你退学后都不说一声，我给你打了那么多次电话，你也不接。要不是这次碰上，我都不知道你在这里摆摊呢。找我干什么？”顾正阳冷场王，瞬间让黎璎珞不知道该怎么往下接。就是想看看你怎么了呗。也没什么事。黎璎珞声音越来越小，她总不能说因为我想你了。我家里出了事，那阵子走不出来，就只想一个人待着，然后疯狂赚钱，要不然早撑不下去了。顾正阳扯着嘴角笑了笑，仿佛在说别人的事似的。黎璎珞看着他的笑脸，无比心疼。作为学委，他走后他就升了班长，自然也是听老师说过，他家里双亲遇难，出了事故，能够去武者学校上学的，家里条件都非常好。顾正阳也是从小锦衣玉食养大的，可是父母一出事，他退了学，还要靠出摊卖烧烤为生。这半年真不知他是怎么过来的。其实我可以帮你的，我家里……璎珞，你不觉得我现在过得挺好吗？自食其力，还能养好我爷爷奶奶，我真的觉得挺好的。顾正阳打断了他的话，将最后一个板凳放在了地上。行了，过去那么久的事不要再提了。来，我给你拿了好东西，你试试。顾正阳从车子里取出了一盘刚提现的炙烤野兔，他用透明食品包装盒装着，香气扑鼻，瞬间弥漫开来。黎璎珞一闻到这个味道，顿时愣住了。这味道好熟悉啊，怎么感觉像是，很像对吧？这可是我精心研制的配方，模仿的游戏里的炙烤野兔。你试试，味道怎么样？我烧烤摊上的新品哦。哇，真的是新世纪里的模仿食物吗？我一定要尝尝。黎璎珞坐在小桌椅上，撕开一个兔子腿，便开始吃。可是刚咬了一口，他就愣住了，连忙咽下口中食物。他惊喜的道：“顾班，一模一样，简直一模一样啊！这味道模仿的简直太成功了。那快吃吧，凉了就不香了。”他吃起东西飞快，但是却很优雅，短短的几分钟就已经吃掉了半个野兔。好吃，但是黎璎珞还没有停下的意思。虽然是个女生，但是她也是个武者，食量不比顾正阳差，所以顷刻间就已经撕干净一整只野兔。顾正阳全程笑眯眯地坐在他对面看着，问道：“味道还可以？”“怎么是可以？简直一模一样。”“顾班，你也太厉害了。”“咦？”这时黎璎珞才发现，这野兔不仅是味道像，竟然还带有气血。也就是说，这可是只灵兽兔做的烤兔。闭目运转气血1周，黎璎珞彻底消化完这些气血后，他惊喜之情溢于言表。顾班，这只兔子的气血很足，堪比独角牛的气血程度了。这太贵重了，这一只你至少能卖上几万块吧？贵重什么？不足挂齿。你爱吃就好。我打算售价挂在2万，你觉得能卖出去吗？顾正阳有些心虚，毕竟是从游戏里提现出来的，2万有点黑吧？2万，这样你不亏吗？黎璎珞却一脸震惊，这么高的气血，还有那么好吃的调味，2万实在是太亏了。不亏，比起黑甲虫来说，赚得多得多。这2万都是纯赚的，顾正阳当然不亏啊。顾班，那你等会再卖，你有多少，我这就叫人来买。你买？我昨夜连夜准备了大概30只。顾正阳不敢多说，毕竟黎璎珞知道他昨天才刚入游戏，连夜做出30只烤兔子，已经是往大了说了。这样的总价值都高达60万了。不是，我家今天为家族里的低阶武者员工们组了个团，去黑甲虫洞窟里历练。原本零售伙食费定的是3万，3餐赤焰鸡。你这野兔烤得这么好，气血还比赤焰鸡旺盛，还只需要2万，
一个人要省下1万块，我当然要推荐给家里人，只是我们可能买不来那么多。顾班，你等等，我这就叫我家管家来。第7章，黎璎珞遭刺杀。顾正阳知道黎璎珞家里条件很好，但是从没听他提起过什么家族之类的事。现在看来，他家不只是条件好，势力也不小。只是这些和自己都没什么关系，他若是觉得划算，自然可以卖给他们家，双方都能觉得合适罢了。黎璎珞打电话的功夫，顾正阳就回到车上，又偷偷摸摸地提现了6件兔皮软甲，其中1件准备送给他的。从昨天进入游戏借钱到今天帮忙联络出售炙烤野兔，这丫头都帮了他很大忙，有什么好东西自然也要给他准备点。其实兔皮软甲卖相还挺漂亮的，袖口、衣角等边缘地方都有一些白色绒毛，整体非常轻薄柔软且坚韧。因为是马甲，大小并不挑剔身材。兔皮软甲作为新手第2件装备，也是新世纪里非常标志性的东西了。它会伴随新手玩家一直出新手村，甚至内甲装备到15级才会有新的任务装，期间20级以下怪物是不掉落内甲的，除非是纺织职业的玩家自己用材料做。但是属性基本上和兔皮软甲差不多，都是防御加5。家伟叔叔，你们集合了吗？那我在洞窟广场等你，我就在靠近秘境洞口的方向，你一进来就能看见我了。好，就这样。黎璎珞打完电话，笑呵呵地转过身来，她心情此刻极好，没有谁比她更希望顾正阳过得好。哪怕他们之间身份差距天地之隔，或许永远他也不会捅破那层窗户纸，但是能够陪伴他多走一段路，就已经是非常心满意足了。一转身，顾正阳就拿出了自己准备好的兔皮软甲，递给了黎璎珞。给，看看这个。黎璎珞一愣，然后一把将兔皮软甲抢过来，惊喜的道：兔皮软甲！我的天啊！正阳哥哥，这一刻我以为我还在游戏里呢，怎么跟游戏里那件新手装备一模一样？你也觉得像？对啊，这质感，这样子简直一模一样。正阳哥哥，这不会也是你做的吧？我哪会做这东西，只是去买兔子肉的时候，碰巧遇上有人做仿制品，随手进了几件，送给你吧。我想把这东西挂在摊位旁边，没准就有人看着新鲜就买了。好主意啊。其实做新世纪装备仿品的大有人在，只是他们做的都不好看，不像真的。那你说我卖多少钱合适？这么像真的，按照皮具的价格走呗。我觉得1000块左右应该是有人买的。1000块？顾正阳微微蹙眉，这应该也是黎璎珞刻意抬高价格说的。其实皮具内甲能卖上500已经不错了，只是他还不知道这软甲的防御加5在现实里是什么水平。若是把软甲按照普通皮衣来算，这个价位又太贵了。若是按武者装备来算，那防御5到底是什么水平？1000块是不是又太便宜了？顾正阳觉得有些失策，他没试验好防御效果，价格有些不好琢磨。所以今天这几件皮甲显然是不能卖了。这时，一个中年男子带着10几个人从广场入口处走进来。那男子见到一身白裙的黎璎珞，愣了一下。印象中，他家小姐只爱穿红色、黑色衣服，什么时候穿过白衣服？而且和这摊主说话时候，那扭捏的动作、娇柔的神情，还有刻意压抑过的小声音，有点奇怪啊。大小姐，我来了。这位是……他特地多看了几眼顾正阳，咦，没想到还是个和小姐年纪差不多的男孩子。此人身材高大，长相却很俊秀，一头短发显得很干净，脸上没什么表情，整个人干净利落，却有一种和周围的人说不出的疏离感。而且感受他体内的气血，应该也有1阶武者的水平了，这倒是很难得。小姐从小零食不断，身边也都是最好的老师，自己也勤勉，几乎从不偷懒，却也在前些日子才刚刚感应到气血存在，到达武者入门层次。武者入门之后，才可调动体内气血，锻造皮肉，直到体内皮肉布满气血，才会被称之为1阶武者。这个阶段，哪怕是天才武者，也至少需要数年的累积，不停的战斗和击打熬练皮肤，方可晋级。到达1阶，至少也要20岁。可是这人的年纪和小姐差不多，应该只有17、18岁。能够入门触发气血，已经算是勤学苦练的结果。现在竟然已是1阶，不是天才就是勤勉之人，非同一般。黎璎珞已经将兔皮软甲穿在了白色连衣裙的外面，软甲不大不小，正合适。护甲袖口和衣角的一圈兔毛，将她的娇俏衬托得淋漓尽致。听到呼喊，黎璎珞回头笑道：家伟叔叔，你来了。这位是我们班上前任班长顾正阳。家伟叔叔您好。你好你好，原来是正阳同学，我听小姐提起过你的事，一见真人，确实年少有为啊，难怪会成为武者一般的班长，小伙子肯吃苦啊。叔叔过奖了。顾正阳看了一眼他身后的人，12个，个个都是入门武者气血的样子，年纪都在25到35之间，应该是家族刚入职的普通职工，
经过培训，勉强有了气血底子。武者也不是所有人都能练的，家庭条件和身体条件缺一不可。没有天赋的人，最多只能熬到入门这一关，再往后只能凭借积累和运气。所以，许多公司都将这一点写进合约，包括来黑甲虫秘境试炼，都可以当做员工福利。这都是普通人求之不得的。其实没什么帮助，只是圆个梦，外加能有强健的身体，996到退休。今天也是如此，大公司的惯用手段罢了。嘻嘻，我们顾班确实很厉害的，上半学期学生竞赛是校年级第1名呢，打得各班班长哭爹喊娘，别提多过瘾了。嘉伟叔叔，快来看看，我跟你说啊，今天叫你来是因为这个。黎璎珞听见有人夸奖顾正阳，那比夸自己还要开心。他兴致勃勃地举起了一只炙烤野兔，那香味瞬间飘出很远，正在跟管家炫耀。顾正阳一脸无奈，苦笑低头，无奈地摇摇脑袋，这丫头怎么比他还爱吹嘘自己？嘉伟管家也在认真听自己小姐说话，脸上挂着慈祥的笑，这可是全家的宝贝独女，老爷的心头肉，他说什么他都得听仔细了，回头老爷问起才能回答得清楚。几人都没注意，他们带过来的员工里，有一个人悄悄地站在了黎璎珞的身后。突然，一道太阳折射的闪光闪过顾正阳眼角，他立刻扭头，就见一柄匕首泛着寒芒，直接刺向黎璎珞。住手！顾正阳顿时血气上涌，一掌劈出。但是事发突然，他怎么也想不到他们家带来的员工会刺杀自家大小姐。那人的匕首已经刺向黎璎珞，一阶武者的全部气血被顾正阳一掌击出，那人的匕首被击落，瞬间被顾正阳击飞出去。管家嘉伟这才反应过来，体内气血涌动，犹如雷霆，原地弹跳而起，直接落在那人身边，掐着他的脖子提了起来。黎璎珞尖叫一声，软倒在地。顾正阳一把抱住他，坐在地上。璎珞，璎珞，你怎么样？只见黎璎珞小脸惨白，惊吓莫名，勉强挤出一个微笑，但是额头已经渗出冷汗。他躲在顾正阳怀里，身体软塌塌的，可怜兮兮地望着顾正阳，道：顾班，别说话，我看看伤到了哪里。顾正阳连忙低头查看黎璎珞的后腰，这一看却愣了，因为他身上没有半点血迹。只见兔皮软甲外层破了个洞，里面还有一层内皮没有穿破。这次刺杀还是一个体内蕴含气血的入门武者的刺杀，竟然被兔皮软甲挡了下来。黎璎珞脸色由白转红，心脏砰砰乱跳，眼睛滴溜溜地转着。顾正阳那双血气方刚温热的大手正按在他的腰上，他开始刻意地收起肚子，拉伸自己细长的腰肢。我可躺在正阳哥哥的怀里呢，顾班现在按着我的腰呢，一定要给他最好的印象。检查了一遍，确认黎璎珞没有受伤，顾正阳一瞬间松了口气。刚才没有防备住，让贼人抽了空子，要是黎璎珞被刺中，他一定要自责死了。幸好有这件兔皮软甲挡着，而这一下顾正阳也知道了兔皮软甲的防御力早已经超出普通皮甲，可以称之为武者装备了。没想到游戏里系统设定的属性真的能带到现实里，那么他以后要是从游戏里带出更高属性的装备。顾正阳打断遐思，只是想想他就已经有些激动起来，若是真能像他想的那般，那他在现实里岂不是要起飞了？掩盖住激动的神色，顾正阳对怀里的黎璎珞道：攻击被软甲挡住了，璎珞，起来吧，你没事。这一刻，黎璎珞躺在顾正阳怀里，听到了顾正阳突然变得犹如雷霆般激烈的心跳声，他脸羞得更红了，有些不敢见人。正阳哥哥刚才摸了自己的腰，是不是也有些心动了？要不然他怎么心跳怎么突然变得那么快呢？第8章68万。大小姐，你没事吧？嘉伟管家拖着刺客跑了回来，没看见地上有血迹，这才放心。我没事。黎璎珞这才从顾正阳怀里起来，脸上红得像猴屁股。顾正阳也起身，看向嘉伟手上的人，皱眉道：叔，他死了。刺杀完就吞了毒，应该是别的集团奸细有备而来。管家将手上尸体丢在地上，然后眼神严肃地向其他人扫去。王管家，我们可跟他不是一伙的。对啊，我们真的只是普通员工，这事我们也不清楚。其他人连忙摘清楚自己身上的嫌疑，慌忙解释。王家伟展颜一笑，藏住了眼底冰冷，他却道：我也相信诸位跟他不是一伙的，所以今天咱们的洞窟秘境福利继续进行。在座剩余的11位同事都是我集团的功臣，必定不会亏待你们。他的事自然会有集团调查。诸位，我一会要送小姐回家，我会叫李经理来接替我护送诸位入秘境。随后他打了个电话，挂断后对黎璎珞道：哦，对了，大小姐，你今日穿了护甲，我明明看他已经得手了，你没有受伤？不是这个，顾班给我的软甲挡住了刚才那一击。黎璎珞有些自豪地拍了拍身上软甲，露出一个大大的笑脸来。哦，
能不能让我看看？黎璎珞有些不舍得脱，顾正阳笑了笑，伸手揉了揉他的脑袋。不得不说，黎璎珞不那么疯的时候还是非常可爱的。随手在自己的三轮车上掏了掏，顾正阳取出一件新的，小声对黎璎珞道：“那个破了，再送你一件。王管家，随便看，这和我身上是一样的。”黎璎珞龇牙一笑，露出了个小酒窝和小虎牙。王家伟接过马甲，道：“我看看。”他故意装作没看见自己家大小姐看向顾正阳的表情，都是过来人，谁不知道他的心思？只是二人身份地位悬殊，大小姐心里也是有数的。皮质很柔软，看起来也很轻薄，有2层，竟然真的能抵御普通匕首袭击，不错。而且这样子和新世纪里的兔皮软甲一模一样。黎璎珞得意洋洋歪着头笑道：“是吧？我也觉得像。小哥儿从哪弄的？还有吗？”这时他们身后一个集团员工突然道：“卖给我一件吧。”另外一个女员工也开口问：“秘境里危险，我们都是普通人，没有护甲，给我也拿一件吧。”刚才黎璎珞受这一下已经充分验证了这护甲是有一定防御能力的。作为普通人能够抵挡普通匕首刀剑攻击，那就是绝对的好东西，他们当然很想要一件。顾正阳还在想售价，这些人的热情让他还没反应过来。这时王家伟突然道：“不对，刚才我好像还闻到了一个熟悉的味道，好像是炙烤野兔。”“对，家伟叔叔，这炙烤野兔可是顾班自己烤的，他昨天第一次进游戏就把味道仿制出来了，你快尝尝，也跟新世纪里面一模一样，简直秒杀其他仿制熟食10条街。”黎璎珞像是推销自己东西一样，热情地撕下一根兔腿来递给王家伟。其他人对炙烤野兔倒没有什么记忆点，因为内测账号不是所有人都有的，大部分人都还在期待着公测。但是炙烤野兔这个名字大家已经如雷贯耳，从游戏里面火到了游戏外面。现在只要是个卖烤兔子的熟食店，都把自己家的烤兔子取名叫炙烤野兔，只是味道天差地别，完全无法相比。王家伟接过兔腿道：“我看看。”从香味来说简直一模一样。小哥儿厉害。他狠狠咬了一口，那熟悉的口感和味道顿时让他欲罢不能，于是一口将整只兔腿塞进嘴里，兔肉瞬间脱骨，油脂在口腔迸发，只留骨头吐了出来。果真一模一样。等等，这兔子是秘境里的灵兽，竟然还会有气血涌动。王家伟稍作调息，睁开眼睛，他一脸认真地看了一眼顾正阳，对他重新评价了一番。小哥儿，这只野兔你打算卖多少钱？顾正阳想了想，笑道：“本来打算卖2万一只，一只烤兔子大概也就2斤重，跟烤赤焰鸡一个价格吧。要是王叔你想要，我可以半价。”“不，我们可不会占你这个便宜。以这肉质的气血，我看可以和绞牛肉媲美。熟制绞牛肉1斤市场价在2万，但是它出肉量极大，味道也没有这兔子细腻。从这方面来说，你卖的灵兔肉更胜一筹。所以我觉得1斤定价在2万，已经非常有竞争力了。”2万，1斤就2万。顿时他身后的员工们惊讶起来，他们的月工资最多也就在1万左右，这还是在黎氏集团这样的大公司大企业，已经是普通人里极高的收入了。做到高管级别，月收入在3到5万，已经是普通人里的精英人物。现在告诉他们，面前这一只烤兔子就是他们4个月的工资，大家的眼里都充满不一样的意味。那个年轻人顿时在他们眼中也变得深不可测起来。灵窟产出的灵兽通常都是武者们以血肉性命拼出来的猎物，所以价格普遍偏高，又脱离普通人的生活圈层，确实是他们想都不敢想的奢侈品。而武者来说，这又是日常消耗。武者来钱渠道多，来钱快，消耗也是巨大的，不可和普通人相提并论。可是每次在普通人面前展现着冰山一角，都能让他们惊叹。更何况这男孩年纪还那么小，就已经掌握了如此赚钱渠道，未来显然无法限量。王叔，真是不用。若是您觉得好，那就按我的定价来算吧。我这出货量小，都是自己烤的，哪能和凶猛的角牛比？哪怕是灵力差不多，但是猎杀角牛至少也要3阶武者，不一样。2万一只，保本就行，我没那么贪心。顾正阳笑着说，然后拉开了车上的围布。被黎璎珞吃了一只，刚才又开了一只，现在车上还有28只烤好的兔子，都被整整齐齐地装在透明的食品盒内。热气腾的盒子里水汽一片，但是那香味瞬间发散得很远。好，小小年纪就这么懂进退，难怪我家小姐天天把你挂在嘴边的夸你。黎璎珞顿时脸色通红，嘿嘿的笑。那兔皮软甲，你打算卖多少钱？我觉得你应该按照武者装备来定价了，一件马甲起码可以卖上5万左右。
王家伟道。王家伟可是真正的精通这些物价的人，所以他一眼就给顾正阳了一个鉴定价格。经过黎璎珞刺杀事件，这事实就摆在面前，这防御力度绝对可以值得上5万块，也是半价吧。我没准备那么多，只剩4件，价值5万的内甲只卖2万5，半价的武者装备啊。价值4万的烤兔只卖2万，半价的零售熟食啊。瞬间其他员工们再一次衡量起自己的小金库来。刚才他们以为那皮甲只卖个几千块到头了，没想到这防御力度这么强的如此值钱。第一个开口的男员工一咬牙，看了眼秘境，只要这次进去有机会摸些灵草灵药，再杀2只猎物，那么这点钱很容易就回来了。秘境之所以迷人，就是因为里面危险和机遇共存啊。他一咬牙道：卖给我1件内甲，1只烤兔吧，这里是4万5，我直接刷码行吗？我也要，我也要，我只要1只烤兔。王家伟微笑小伙子不骄不躁，我看好你，大家买剩下的炙烤野兔我都包了。我们今天一共5个队伍要进入秘境，估计大家都很想买，你不必麻烦，直接转手给我好了，我回头加价，还能赚点油水。顾正阳一愣，听了此话，突然有些后悔刚才说只有4件内甲了。谁能想到，因为黎璎珞被刺杀这事，眨眼的功夫内甲被人抢光了。不过就算如此，4件内甲29只炙烤野兔，加起来也有68万了。至于王管家所说捞油水，那都是在说笑，他肯定不会在意这点钱，这算是对顾正阳的照顾。顾正阳看着叮当叮当收款到账的声音，一时间有些眼圈发红。68万啊，他从来没有一下子赚过这么多钱，要是按照这个速度赚钱，怕是没有几天他就能把房贷都还清了。黎璎珞凑过来，看着顾正阳通讯器里的联邦币余额，也跟着笑得像个小傻子。顾班，你发财了呀，要不要请我吃顿饭？反正你的东西已经卖完了。顾正阳满脸疑惑，钢铁直言地问：你1只炙烤野兔没吃饱？黎璎珞顿时脸骚得像猴屁股，挺着脖子道：才不是，我的意思是说，你欠我1顿饭，可以明天吗？顾正阳乐了，笑道：也行，我欠你1顿饭。耶，太好了，那可说定了，你明天要请我吃饭。好。王管家低头，觉得自家小姐这上杆子的样子简直没脸看。大小姐，那跟我回家吧，今天刺杀之事非同小可，你不能再从外面待着了。好吧。随后黎璎珞扭头用口型对顾正阳道：下次见。第9章遭遇瓶颈。黎璎珞家里很快来了人，将那具刺客的尸体抬走，同时来了一位经理，带着这队人马进入黑甲虫洞窟。管家将黎璎珞也带了回去，瞬间顾正阳热热闹闹的摊位就冷清了下来。顾正阳还有些傻愣，毕竟突然发了笔财，实在有些不真实感。他望着自己的联邦通讯器上面的数字，反复的数过，确确实实多了68万的联邦币。而这只不过是卖了一些炙烤野兔和兔皮软甲。同款兔皮软甲，他的游戏背包里还有95个。这回还需要再次烹饪烧烤的一只能赚400联邦币的黑甲虫，就有些不够看了。不过他的3轮车上还有昨天收来的100只鲜黑甲虫囤货，这些还是要处理掉的。浪费食物总归不是好习惯，所以顾正阳继续麻利地剖开黑甲虫，撒上烧烤料，放好炭火，滋滋啦啦地烤了起来。他心中已经下定决心，今天是他最后一天摆摊了。毕竟现在生存问题解决了，还有更重要的事情要做呀。小杨啊，给叔煮点面，饿死我了。这时一个声音从旁边传来，顾正阳抬头，是一位探险武者，他的脸上还带着3道血痕，新鲜着，样子很狼狈，显然是刚从洞窟里出来。范叔叔，你出来了，快坐。顾正阳赶忙将烤好的黑甲虫放入托盘里，又烧水煮面，端到了他的面前。这是父亲当初狩猎队的队长范正德，自从父母出事，他也就离开了俱乐部，一直在参加散人队伍为生。说起来，日子过得也是非常艰辛。散人队伍自然是没有俱乐部队伍好混。范正德稀里糊涂的吃着，填了个肚饱，看着顾正阳在那边卖烧烤，又吃了一只烤黑甲虫，顾正阳才忙完一波客人，坐在了他对面。范叔，你这次进洞窟时间也太久了，我担心的不行，若是太辛苦就退役吧，您年纪也不小了。顾正阳算了一下，范正德这次进洞窟绝对超过了7天。哼，傻小子，我才49，这么就退役了，以后家里谁照顾啊？还有你小子就让我省不下心。说完，他就掏出通讯器，对着顾正阳贴在饭桌上的付款码扫去。等等，范叔，1顿饭而已，不用付钱了，我请得起。顾正阳连忙捂住付款码。范正德每次去洞窟都是拿命再拼，不一定哪次就回不来了，赚点钱还老想填补给他
他心里都明镜似的。每次来，范正德都会多给他打几千，多的时候甚至会1-2万，那都是他的血汗钱。什么啊，臭小子，你范叔最近发了点小财，给你点零花钱。哼哼，你呀，平时也别省吃俭用的，要是房贷不够，找我，我不在就去找你范婶子。说完又要付钱，但是再次被顾正阳拦住了。真不用范叔。对了，范叔，我还想问呢，您想不想要我这摊位？啊，您看，您年纪也不小了，我父母在的时候花了大价钱，费了很大功夫才弄来这摊位的批文，要不我转给您吧？你没了烧烤摊怎么生活？傻小子，净说胡话！我要继续武者路，守着烧烤摊是无法走那条路的。范叔，你也知道我的天赋不差，这么浪费了，太可惜了。可是你父母不在了，你去哪里弄资源？范叔放心，我有自己的路了。要是真没路了，我再来把摊位要回来嘛，对不对？您就当帮我看摊了，成吗？好吧，但是你有什么消息，一定要及时跟我说。再有，需要钱直接跟范叔讲。你父母当时死在了我眼皮子底下，我……说着说着，范正德眼眶里就闪了泪花。顾正阳却笑了，道：范叔，武者随时随地都在与天争命，我父母的死也没什么出奇的。从我爸妈死后，您就退出了俱乐部，显然也有了退役的心，只是还放心不下我，想给我攒些资源，这才跑洞窟拼命。这我都明白。他又道：那是真不怪你。范正德听着顾正阳的话，心酸不已。你这孩子怎么就这么懂事？罢了，那摊位我就接过来吧。只要你范叔还能有一口饭吃，以后你缺钱了就找我要。哈哈，范叔那就这么说定了。这一天，顾正阳都在尽量的将如何配料、去哪里买材料、怎么收购黑甲虫、怎么烤，都交给范正德。范叔到了现在已经49岁了，却依旧只有武者3阶，这辈子其实已经晋级无望。顾正阳有了提现系统这个杀器，耗时又不赚钱的烧烤摊已经可以放下了，正好可以交给范叔，让他后半辈子也有个营生。父母死后，范叔每次从秘境出来都会给顾正阳打钱，可以说是对他最好的外人。摊位交给他最合适不过了。傍晚，100只黑甲虫彻底卖光，到了下午，其实已经是范叔在做了。这工作不难，合适的火候再撒上料就行。临走的时候，顾正阳连3轮车都送给了范叔，自己轻松一身，跑步返回了家中。卸下烧烤摊，也卸下了顾正阳一个心事。傍晚6点，他煮了一锅米饭，就着一只炙烤野兔，飞快地吃了下去。而后，他就打开了提现系统，昵称顾正阳，财富值680341，等级1阶武者，气血值100加。望着这个数值，顾正阳握紧了拳头，尝试着再次点了一下气血值后面的加号，却发现加不动了，连加号都变成了灰色。这是什么情况？半路辍学，现在导致他许多晋级基础都不清楚。看来在网上不是光有气血就能晋级的。他想晋级啊，他也想进秘境去看一看，看一看活的黑甲虫长什么样，秘境里的生物都是什么样。他本来也可以像其他同学那样，在这学期期末有机会进入秘境的，但是他半路辍学，已经没有机会和大家一起去了，所以只能自己想办法进去。秘境是需要通行证进出的，每人每次5000块，这个问题现在已经不算问题了。像范叔他们进一次就尽量的多待一些日子，只是为了省通行证费用。秘境里面的植物动物都蕴含天地灵气，连最基本的黑甲虫拿出来都能卖钱，更何况那些富含灵气的草药。只是第一次进去的话，一个人实在有些危险。明天应该去武者公会看看，先把1阶武者认证了再说。只要认证成功，公会里图书馆也可以让我汲取知识。实在不行，我已经不缺学费了，想办法申请一下重新入学，这样才是武者最正统的路子。顾正阳左思右想，任何突破方式都只能交给明天，所以只好运转了几次断体术，维持气血。收工后，顾正阳望着自己背包里95件兔皮软甲，觉得怪碍事的，干脆全都提取了出来，堆在客厅里。游戏背包现在只有5个格子，兔毛、兔皮、兔肉、炙烤野兔、兔皮软甲全都占满了。他现在不提取出来，待会进入游戏也是将软甲丢杂货商的命。这时，他的通讯器上来了一条网购广告，顾正阳顿时灵光一闪。对啊，我可以把兔皮软甲挂到网上去啊，还是网络上比较好隐藏身份。价格就定在5万，有人要就卖，没人要，明天去武者公会做个鉴定，再出售给武者商行好了。说干就干，顾正阳快速申请了一个网络小店，注册名为阳光新纪元 COS。 网络上新纪元相应的 COS 物品店没有1000也有800，顾正阳注册后拍了2张照片发上去，还挂上了5万高价。
比起其他小店 COS 产品均价100块来说，它这个价位实在是有些高的离谱。点了几次刷新，浏览量倒是有3、5个，但是肯定是没人买的。顾正阳也不急，反正也只是顺手而为，这个小店也是为了以后更方便出售新纪元里的物品而建。时间长了，总有人会识货的。做完这些，他就躺回自己的床铺，戴上了头盔。时间也到了晚上9点，新纪元开服了。黑暗涌动，光芒闪过，顾正阳重新进入了游戏。他还站在新手村里，手持木棍，身穿兔皮软甲和一个大裤衩，背包太满了。他迅速将所有兔肉做成炙烤野兔，兔皮做成软甲，兔毛直接卖给了知娘阿丽，然后跑到了仓库，将最后一批炙烤野兔兔皮软甲塞进了仓库。仓库里的背包格数也很少，只有8个。抠门游戏，顾正阳碎碎念着，一个生活职业玩家，最起码仓库大才是王道。现在一个5个背包，一个8个仓库，几乎等于什么都做不了。这回背包清空了，顾正阳准备开始升级。有了厨师和纺织2个职业，光是炙烤野兔和兔皮软甲，就让他在现实里的生活足够应付。所以现在不为了钱发愁，就要在游戏里把等级练上来，这样才能反哺现实。他还想提现几件强大的装备来武装现实的自己，自身的强大才是源源不断的收获联邦币的明路。第10章，唯一隐藏任务。机缘任务，请您去铁匠铺。灰扑扑的面板始终在跳，顾正阳一律不管，任由他蹦跶。现在绝不能再继续学习生活技能了，他的背包不允许啊。所以他只是按部就班的跑到了铁匠铺，药师、渔夫、杂货商、仓库管理员，所有 NPC 的任务全都做了一遍，杀进了新手村的大大小小野怪，这就耗费了他足足2个小时。新手村任务全部做完后，再次按照指引来到了村长这里。他头上顶着巨大的感叹号，最后一个任务名为新的旅途，完成任务就可以乘坐马车前往村庄新丰镇。这回可以休息一下了。顾正阳点开了自己的人物面板，昵称直面灿阳，等级10，体力值100-100， HP 225225，战力值10+5，防御值10+15，金钱23铜8银4金。经过一番折腾，他的木棍已经升级为了生铁刀，+5战力值，还多了一件兔毛软裤，防御+5，草鞋防御+5，背包里还有5瓶初级金疮药，每秒恢复10 HP， 共计恢复100点 HP， 需5秒。全都是新手任务的奖励，没有一点意外。新手村只是为了让玩家适应游戏，这一点倒也没什么可挑剔的。不过顾正阳为了避免遗憾，还是在临离开前打开了灰扑扑的提现系统面板。他把一连串的几个副职业任务往下拉，突然发现多了一条额外的任务。隐藏任务，唯一性，新手村村长房子后面有一个极其隐蔽的山洞，里面经常传来骇人的怪叫声。任务奖励，完成神秘洞窟探索，您将获得称号村民们的大英雄，每天可佩戴1次，时效1小时，佩戴期间经验值10倍，掉率10倍，经验10倍，掉率10倍，这也太疯狂了。哪怕每天只有1个小时时效，但是可以留到以后开 BOSS 时候用啊。越到后期，这个称号的威力就越恐怖。经验值可以随便刷，可增加掉率这东西简直太美妙了。这提现系统的面板很可以啊，竟然还能搜索到隐藏任务。顾正阳已经明白了，这系统就是在搜寻游戏系统本身的漏洞，而漏洞还是有理可循，有证有据的。很显然，机缘任务大家都是有几率得到的，只是概率问题。包括这个隐藏任务，也肯定是有某种方法可以刷出来。但是有了提现系统，顾正阳可以跳过游戏，自动触发这些任务，这就等于给顾正阳开了一个金光闪闪的后门啊！唯一性的隐藏任务，他接了就没了，这称号也就只有他一个人能有。想到这里，顾正阳哪里还在犹豫，立刻接了隐藏任务，然后再次检查一下周身装备和药品，确保已经做到最好的状态，这才摸向了村长家的后面。村长家依靠高山，身后就是一处断壁，断壁上爬满了绿色植物，还开着银白的小花，一眼望去，什么洞窟根本看不出来。可有了提现系统的提示，这里肯定会有洞窟的。顾正阳根本不担心，开始一寸寸的查找。终于，他在翻开一片爬山藤后，发现了一个幽暗的极其狭窄的小洞。这洞口狭长，他只有侧着身子才能进去。进去后，一股潮湿闷热的气息迎面扑来。顾正阳连忙握紧了手里的生铁刀，脚下湿滑，差点摔倒。呜呼！一声瘆人的怪叫从洞窟深处飘了出来。顾正阳听了都起了一身鸡皮疙瘩，啥玩意啊？听起来像是哭，又像是野兽在低吼。过渡了入口处的阴暗后，洞窟开始明亮了起来。在洞顶会有一些空洞，往下透着日光。滋啦！一个火球突然迎面扑来，只是速度极慢，顾正阳稍稍侧身就避了过去。
叫声这次清晰了起来。只见在他面前突然出现了一只怪模怪样的扁头鱼，这鱼大概有2个人那么高，还长着2只青蛙一样的脚，嘴角有2条长长的鲶鱼一样的胡须，而他的2只短短的小手上握紧了一根法杖，火球就是从法杖上面发射出来的。这么大的头，难怪声音能传到村子里去。顾正阳看了眼自己手上铁片刀，感觉不是很有把握呀。在对方发射发球后，顾正阳进入了战斗状态。这时，那头怪物的头顶也露出了名字，还是闪闪发光的紫色名字。孤僻的鲶鱼怪 LV15 ，HP 足有1500点，是顾正阳的7倍。新世纪的等级都是根据颜色来的，灰、劣质、白、普通、绿、精致、蓝、高级、紫、极品、橙、传说，包括怪物名字，颜色越深等级越高。这显然是一只极品级 BOSS。 顾正阳绕着鲶鱼怪跑了一圈，发现这怪物只会发射火球，每次击发火球都要将法杖高高举起，然后呜呜的叫上一声才会有火球出来，间隔时间足有3秒。这个空隙足够顾正阳跑过去戳他一刀。想到就做，顾正阳探索好他的规律，在他火球刚刚发射出后，一个击穿突刺进去，一刀砍在呜呜怪身上，而后绝不恋战，迅速后退。25，伤害也太低了。顾正阳一刀撤，躲开火球，立刻又一刀砍上。这次他选择砍在了鲶鱼怪肚子，火球也已经降到了刚刚他站立的地方，砸在地上一片黑灰。30，鲶鱼怪气得呜呜叫，却始终无法把火球砸在顾正阳身上。等他慢慢将血量磨到只剩下 30% 的时候，呜呜怪突然改变了攻击方式，法杖前段开始冒出火柱，直接喷射向顾正阳。等待火柱结束，顾正阳吓得冒出一身白毛汗，这一连串扣血让他只剩下了5点 HP 血皮。于是他快步奔跑，带着鲶鱼怪在洞窟里兜圈子，抓紧时间拿出金疮药吨的喝光。头顶开始出现加时的，这才将血量拉回来。万幸呜呜怪也只剩下1点血了。顾正阳再次故技重施，喝了2瓶金疮药后，又硬挨了2次火柱，这才艰难地将其击败。轰隆！高大的鲶鱼怪终于跌倒在地，化作一地水渍消失不见。而在鲶鱼怪消失的地方，出现了一个青铜宝箱。顾正阳也仅剩下不停闪烁的1点血皮，5点 HP， 艰难地保存着最后一丝颜面。恭喜您完成了唯一的隐藏任务，恭喜您获得了称号村民们的大英雄。此称号可随时佩戴，可自行选择任意时间激活称号效果。恭喜您杀死了孤僻的鲶鱼怪，经验加2020。恭喜您升至11级，升级了。这只 BOSS 经验不菲啊。反复查看了一下那个称号，顾正阳心满意足地将其隐藏，不想挂出去招摇。他才11级，难免会有手欠的大号，万一看着他称号不顺眼，把他辟掉，怪冤的。面前的青铜宝箱闪烁着微微的白光，这还是顾正阳第一次在游戏里看见宝箱。他在论坛的帖子里见过别人发，里面通常都会有2到3件宝贝，而且必掉宝石。宝石是镶嵌武器的重要物资，不管等级多少都是很有用的。开箱，一打开宝箱，顿时掉出一地物品。兔毛背包12格，蓝色品质。鲶鱼怪的头饰唯一时装，紫色品质。鲶鱼怪的法杖 LV10，战力加20，紫色品质。火球术基础法术，有法杖才能施展，可发射1枚战力值30点的火球。一看清单，顾正阳赞叹，都是刚需的好东西。除了那个时装，鲶鱼怪的头饰长相怪模怪样的，戴上去就像是头顶趴着一头鲶鱼，鲶鱼脑袋上还有一个长长的触须耷拉着，上面挂着一个红彤彤的圆形亮珠，不符合顾正阳审美。等会出去直接挂上交易行吧。而兔毛背包可解了他燃眉之急。每个人身上和仓库都各有固定的8个背包位置，可以放置8个背包，所有背包的格子展开都是一个页面。顾正阳将兔毛背包装备上，现在背包页面就多了12个格子，瞬间变成了17格。17格看起来就可以用好久了，不然那5个背包位置实在是太寒碜了。至于法杖和火球术，他现在用不了，因为10级后转了职才能有蓝条，没有蓝条拿啥搓火球？况且他想转职近战剑客，不想练法师，所以这2个好像也没用。等等，我可以提前到现实去啊。现实里要是能学会了，我岂不是就能搓火球了？还没看见哪个武者能够搓火球出来呢。顾正阳顿时愣住了，他好像发现了一条非常骚气的路子啊。如果哪天跟人打架，打着打着都防备着各自武器和拳脚呢，他一个火球砸上去，还不得把人砸懵逼了。想到这里，顾正阳就乐得不行，将法杖和火球术收了起来。有没有用，回头下线的时候试试就知道了。摸完了呜呜怪老巢，顾正阳就走出了洞窟。游戏里时装可都是很贵的。交易行，我来了。第11章。
全职业大师。搜索时装。顾正阳打开交易行，面前瞬间出现了一个时装列表。在游戏里是不允许穿过的时装进行售出，任何时装都是掉落后显示未绑定状态，一旦被人使用过，就会自动绑定使用者，绑定后无法交易。而许多商城时装都是买过来后自动绑定，无法交易，所以交易行里可交易时装极其有限，都是一些掉落的人形怪服饰。最贵的一件是一套胶蛇派的紧身黑色皮衣劲装，男女都能穿，显示状态不同，掉率很低，只有满级胶蛇派 BOSS 才有机会掉落，售价高达1000金币，而且交易行里只有一件，其他的都是一些灰色品质、白色品质的 NPC 门派服饰，价格在100金币左右。当然，这是最低的价格了，可出售时装就没有少于100金币的。顾正阳想了想，唯一性紫色品质时装，不加属性也没有任何效果，定价太高也不合适。胶蛇派那套劲装显然是全身套装，有一种黑色的华丽感。他手头只是一个帽子，放在拍卖随他们拍吧。鲶鱼帽子，紫色，具有唯一性，最低100金币，秒杀价888。拍卖行会将拍卖物品挂上2天，如果没人秒杀，就会以2天后的最高价成交。顾正阳刚刚挂上去，就传来了提示：您的鲶鱼帽子有人出价200金，您的鲶鱼帽子有人出价。他关掉交易行，还没走出去几步，就听见叮咚一声脆响。恭喜您，您的鲶鱼帽子被最强剑神龙啸天给秒杀了，您获得了888金币。啊！顾正阳看见那个排在好友列表第2位的熟悉的名字，觉得有些牙酸。还真是有钱没处花，888买个没用的帽子，怎么想都是亏的。幸好这帽子是我卖的，888金币到手，谢谢了。土豪的世界真是让人无法揣摩。信鸽飞来，带着顾正阳的888金币，叮当钱响，入账。顾正阳盯着自己背包里的余额892金币，咧着嘴笑。没想到游戏里的第1桶金是隐藏任务给的时装卖出来的，看来还是要赚玩家的钱。NPC 都穷啊，有了这笔钱，他在完全可以轻松混到满级了。而此时竹龙城内已经组好队准备刷日常的龙啸天突然哈哈大笑，然后头上戴了顶像是点了灯笼的鲶鱼帽子。唯一性时装啊，全服只有1件，被我买到了，好看吧？哈哈哈！他在自己队友面前跳来跳去，只觉得全世界的目光都放在了自己身上。竹龙城满级大号们人来人往，看着龙啸天纷纷指指点点，脸上露出惊讶的表情，还不少人跑过来问他从哪里弄来的装饰。谁也没有，只有我有，怕了吧？厉害吧？哈哈！龙啸天更加得意，888买的就是唯一。他将鲶鱼帽子发在了公共频道，得意的快要起飞了。不过只是周围玩家的恭维让他还是有些不爽，干脆切换出大喇叭，花了5金币，把鲶鱼帽子属性又发了一遍。大喇叭就是全服广播了，进了游戏哪里都能看见。哇，唯一性时装太酷了！哥哥，你的帽子怎么得到的？刚才拍卖行我只看了一眼，还没来得及拍呢，这就被人秒杀走了。龙啸天，你丫别把工会的钱都花光了，全服只有1件，怎么让你拿去了？在龙啸天接受别人恭维的同时，顾正阳也看见了那条大喇叭，除了鲶鱼帽子属性，还有龙啸天的8个哈，以表示内心喜悦。顾正阳无奈摇头，没有属性的东西那么贵拍走，还能高兴得像个傻子，还花金币告诉全服他傻，这种行为真是无法理解。行吧，你开心就好，反正钱给了我，钱货两讫。龙啸天买的不是帽子，是虚荣心啊！有钱了，顾正阳又不着急出新手村了，他直接打开了交易行，搜索背包。如今格数最大的背包是18格，叫做行军行囊，每个价格50金币。行军行囊是纺织职业升到顶级后，可以在 NPC 处购买配方制作的，配方材料也极其昂贵，哪怕卖50斤，算下来赚头不会超过10斤。这已经算是比较赚钱的制造物，材料难找些，但架不住商品好卖，流通性高才能多赚钱。顾正阳干脆利落的将8个背包全都替换成了行军背囊，一下子花掉了400斤。但是这已经是服务器里背包最高配置，许多满级大号也凑不齐8个行军背囊，算下来已经有了144个格子，足够顾正阳练生活职业了。没错，有了钱人就有了奢望，灰色面板上那一排生活职业自然得全都学喽，不能辜负了这些机缘任务啊！全职业技能，我来了！他打开了灰色面板，直奔铁匠铺而去。经过漫长的跑任务、刷新手村怪，再蹲守铁匠铺、炼药铺、钓鱼池塘，顾正阳终于将所有新手村机缘任务都接完了。现在他的面板已经大变样，昵称顾正阳，等级12，体力值100/100，HP 260，战力值12+15，防御值12+15，金钱
32铜42银492金。背包144个。职业：见习纺织、见习药师、见习锻造、见习冶炼、见习钓鱼、见习厨师。成了，6大职业，成就满满。当顾正阳拍开还没学习的见习药师技能书后，6个职业彻底全都学成。突然，一条系统提示弹出：恭喜您成就称号全职业大师，制作物品 CD 减少1半。恭喜玩家直面灿阳全服第一个及其6大生活职业，获得全职业大师称号，奖励经验值1万点。特此全服通告，恭喜您升至13级。一连串3个提示砸得顾正阳晕头转向，他望着那条全服通告，牙齿痒痒。不想搞得那么张扬，为什么系统还偏偏不能隐藏名字？龙啸天那条唯一时装的喇叭余波还在，大喇叭频道引起了一阵炫耀装备潮流。而顾正阳这条全服通告一出，大喇叭频道立刻更换了聊天内容。大喇叭频道，小哥求攻略，万人血书，求直面灿阳先生告知怎么升级全职业大师。太牛叉了吧！我点了一下，他才13级啊！举报吧，举报吧，肯定作弊了。同时，他的私聊频道也瞬间炸了。他赶忙将私聊频道设置成仅好友接受消息，但是立马好友申请就像潮水一样嘟嘟个不停。关掉所有提示，顾正阳这才松了口气。下次做出什么动静，一定得小心，太张扬了，不是我的性格。我只想闷声发大财。关掉陌生人提示后，好友栏私聊又响了起来。最强剑神龙啸天，亲爱的灿阳先生，你到底怎么弄的全职业大师啊？求告诉一下，我毕竟刚给你花了888金币啊！你来我公会吧，你来我频道吧，最起码你加我的群好不好？大手子，求告知攻略。交易行买下物品后是可以知道卖家昵称的，龙啸天知道帽子是从顾正阳那里买来的也正常。看在888金币份上，顾正阳还是回了一条：我只是从新手村泡了2天，可能幸运值有点高吧。龙啸天又滴滴个不停，顾正阳关掉了对话框，装作看不见，哪有那么多时间陪他唠嗑。滴滴，柔柔小樱花，顾班，那条通道上的是你吧？太厉害了！直面灿阳，一个称号而已，不用在意。回去后检查下没受伤了吗？谁派人刺杀你？查出来了吗？柔柔小樱花，没受伤。刺客死了也查不出。今天去洞窟的同事也都挨个调查过，没有什么问题。这是一头雾水，不过我3天2头就能碰见一茬刺杀，也习惯了。直面灿阳，顾正阳知道黎璎珞家中有钱，但是没想到还这么危险，难不成是什么大财团？柔柔小樱花，顾班，你要不要回来复课？我相信老师们会同意让你回来的。直面灿阳，这事我再考虑一下。柔柔小樱花，好吧，不过你现在在哪？我带你升级去啊。直面灿阳，不用，我先跟着任务走一遍地图，熟悉熟悉，还挺享受这种玩法。回头到了主城我再去找你。关掉对话框，顾正阳看了眼自己的灰色面板，他现在就算已经满级，也得将所有地图任务都跑一遍，因为随时有可能遇上机缘任务啊。机缘任务给的奖励可比普通任务好多了，应该说他将追上第1阶梯玩家的指望全都落在这机缘任务上了。2天啊，泡在新手村2天，顾正阳终于确定新手村没有什么油水可捞了，就连路边碰上的铜铁矿山、红丝草、蓝铃花、蚕茧等这类低阶材料他都全部放过，能采集的全都采集下来。这些职业技能全都是见习等级，想要往上升没有捷径，只能花钱花时间买材料，一件件装备做过来，获取技能经验值才能升级。往往这些炼级装备都是卖不上价格的纯粹消耗品，他职业多，需要制作的物品更多，想升到顶级更是路漫漫矣。所以什么机会和材料都不能错过，仗着背包大，打开技能慢慢搓吧。再见了新手村，顾正阳心满意足，打开村长任务列表，选择了任务新的旅途，跳上马车前往新丰镇。第12章新丰镇过场动画。新世纪的地图很大，新丰镇又处于清风山山脚，顾正阳就算乘坐系统马车也需要跑一会。现在已经是凌晨2点多了，再有3个小时左右就关服。顾正阳打算把主职转了，再扫一扫新丰镇的地图。路上他打开了游戏论坛，这几天忙着玩游戏和处理身边的事，一直没有在看论坛，攒了许多更新帖。而今天一进去就看见一条置顶帖：新手玩家全职业大师到底是如何练就？此人是否作弊？顾正阳撇嘴，我就知道弄出系统全频道广播就是会被人盯上。摇摇头，随手打开，里面竟是一群键盘侠和楼主同仇敌忾，好像所有和他玩的不一样的都是邪党。有营养的没几句，往下扫了扫，发现竟然有官方回复：经检测，
该账号并无异常，且全职业大师称号是游戏自动延伸产生，该玩家行为符合游戏规定。新世纪已经全面托管给主脑系统，游戏设定方面已经无法人工插手，更多称号和玩法等待您的发现。没有查出来吗？还一把太极推到玩家身上，你们没发现那是你们的原因，跟游戏无关。顾正阳微微眯了眯眼睛，是没有查，还是我身上的外挂系统和主脑有点什么关联？没眼看那些人慷慨激昂的回复，关掉帖子，来到了视频区。这种事不能死揪，谁让自己是既得利益者，巴不得官方不管他。可能是已经进入了游戏的缘故，顾正阳对别人的游戏视频有些不感兴趣了。他们又没有外挂，拍的东西都有些乏味。倒是有一个 UP 主叫做生活味的小仙女，老是拍一些网购测评。今天测评的是新世纪里的各种模仿食品，包括炙烤野兔。顾正阳突然来了灵感，或许可以让这类 UP 主给自己的网店做引流。他可以肯定自己网店的物品绝对是全网最真实的游戏道具，因为就是在游戏里取出来的。将小仙女默默加入关注，顾正阳一抬头，发现已经到了新丰镇。新丰镇往上走就是清风山，山上就是玩家的第一次转职师门清风派。这里聚集了10到30级的玩家，新丰镇和清风派挨得近，却是2个地图。而这里青山绿水，环境优雅， BGM 也更加缓慢悠闲，许多只是进入游戏体验另外一种生活，和不想浪费夜晚时间也不想打拼的人，或者是退休的老人，就在新丰镇待下了。所以这里是主城逐龙城之外最热闹的地方。顾正阳所乘坐的马车刚刚进入地图，周围喧闹的玩家全都消退，他自动从马车上跳下来，耳畔的 BGM 已经出现了紧密的鼓点，新丰镇环境大变，浓烟滚滚。顾正阳没有慌，没进入游戏之前，论坛都被他翻遍了，知道这是进入了过场动画。一个个黑衣人穿梭在新丰镇之中，在他不远处，一道寒芒闪过，长剑刺入一个稚童身体，溅起一滂鲜血。顾正阳眼角一跳，虽然知道这都是游戏内置动画，可新世纪的过场剧情太逼真了，他还是被黑衣人的残忍所震惊，一股气血涌上头来，拳头紧紧握住。作为现实世界里的武者，若真有这样的事在他面前发生，他肯定已经冲上去了。快过来，快过来，小伙子，别傻站着，小心被那群贼人发现你。顾正阳回头望去，一个老人正躲在旁边篱笆后面朝他招手。老人头顶写着清风镇村长于文成。顾正阳连忙跑过去，小伙子，你来的真不是时候啊！就在刚才，这群贼人突然冒了出来，到处抓人，不跟他们走的直接杀掉了。我们现在急于向山上求援，你能帮帮我们吗？您接到了任务，前往清风山寻求清风派支援，任务奖励经验值500。好，我这就去。等等，这是我的信物，千万要保护好，别被贼人发现。村长于文成丢过来一块令牌，沉甸甸的，入手后顾正阳转身就往山上跑去。游戏过场动画一般都是主动进入，无法录制，所以论坛曾有文字版本，可是简单一笔带过，没玩过体会不到那种深入其中的妙处。顾正阳虽然也看过，却不知不觉间已经沉浸在剧情里。清风镇后面有一条小路可以直通清风山，顾正阳才来到路口，就看见一队身着青白色门派装的 NPC 从山路走下来，头上挂着清风派巡逻队字样，领头人叫清风派内门弟子宣义夫。遭遇 NPC， 顾正阳角色被系统自动接管，他高举村长令牌，清风镇遭到黑衣人劫掠人口，请清风派支援。宣义夫闻言面色大惊，抓人？怕又是信奉魔灵的邪教，去一人回门派通知，其他人跟我来。侠士，请保护好自己和村民。系统提示，您接受了任务，保护村民，击杀信奉魔灵的邪教徒，20%。魔灵这2个字让顾正阳心头一跳。在现实世界里，魔灵也是存在的，只是他们存在于各大洞窟，所有无形的异族被统称为魔灵，他们侵入人体，操控宿主，替换宿主。顾正阳父母就是这么死的。这个概念也注入了新纪元，或许也是联邦有意为之吧。顾正阳原路返回，来到了篱笆墙后面，这边有一条小路通往一个山坳，7、8个村民就躲在这儿。您就是村长说的直面灿阳少侠吧？少侠您终于来了，我们好害怕呀。叔叔，楠楠害怕，楠楠想找妈妈，呜呜。各位放心，我来保护你们。说完这句话，顾正阳就接管了身体，紧接着便进入战斗状态。不远处的小路上，一个黑影有些七扭八歪的走过来，他们体内有红色的能量流淌，体表隐约有红色符箓流动，感应到了人类气息，就飞奔来。嘶嘶！顾正阳拿起铁刀，直接上去平 A，3下5除2便杀死一只。这只是虚影，等着魔灵影子死后才出现一个人，那人手持符箓，看起来就神神叨叨的，正是邪教徒。
不过杀起来也不难，过场动画里的怪物都是花架子。即便如此，20只任务怪还带了20只魔灵，一共40只，杀得顾正阳手都酸了。杀完后，村长于文成就跑了过来，他拿着一壶酒递给了顾正阳。哎呀，感谢少侠帮忙，保护我们锦村的村民。这里是我们村子里的特产杏花酿，这是锦村的18年陈酿，多谢您了。哎，这次灾祸也不知道能不能躲过去，这些东西也没什么用了。幸存者里的囡囡一把搂住于文成的脖子，奶声奶气哭着道：“爷爷抱抱，囡囡怕，囡囡乖，不怕不怕呀。”喊杀声响彻山谷，顾正阳透过篱笆墙看着外面清风派的弟子们耍着剑花，将邪教屠杀的七零八落，而他们也都死伤惨重。原本悠闲的村庄横七竖八躺着数十具尸体，有清风派弟子的，也有村民们的，更多的是那些邪教徒。宣义夫正在认真搜寻幸存者，这时一只魔灵从后面偷偷摸摸的跑过来，顾正阳一个冲锋将那只魔灵刺了个对穿。您杀死了魔灵，经验值加100。啊，感谢您少侠，我差点就被魔灵腐蚀了。不知道幸存的村民们状况如何？安然无恙。太好了，我们去这边看看，或许里面还有幸存者。宣义夫带着顾正阳前往村长房间，一进门，一具尸体横在当场。顾正阳眉梢一跳，面色震惊。没有幸存者了，我们赶快前往下一处。顾正阳却直接奔向篱笆墙外。喂，少侠，怎么了？宣义夫紧跟着跑过来，来到了幸存者人群中。经过搜救，现在幸存者已经有近20个了。村长于文成还在旁边点数，一脸的焦急。谁家人不在这里，他也只能哀伤的摇摇头，长吁短叹。顾正阳来到他身边，仔细一瞧，就看见了他的脖子后面一条犹如血管样的东西逐渐成型。他走到村长身后，有些难过，问道：“于村长，您有没有觉得不舒服？”于文成摇摇头，悲悲切切地哭着说：“哎呀，哪还有心情觉得不舒服？我就盼着大家多回来几个，可是还是死了不少人啊。二柱子、小黑子全都回不来了，呜呜。”说完，他挠了挠自己的脖子，道：“就是老是觉得后脖子痒痒，我这是怎么回事啊？”身后紧跟过来的宣义夫看见村长，明显愣了一下，手中长剑一抖，便要举起。顾正阳连忙拦住，摇了摇头。囡囡紧紧拉着爷爷的手，突然手上一空。囡囡回过头，望着一直慈爱的老人，从手臂开始逐渐变得透明。于文成好像也明白了什么，他望着自己消失的双手愣了愣，然后释然一笑：“囡囡，你要乖，以后要听话，爷爷会在天上保佑你。”爷爷。望着彻底消失的爷爷，囡囡凄惨地哭了起来。顾正阳低下头，心底涌出了强烈的难过。刚才在村长的房间里，他们看见的就是村长的尸体。于文成其实早就死了。第13章，隐藏职业酿酒师。恭喜您完成任务，守卫村庄。您获得了经验值1000点。恭喜您完成任务，帮助村民重建家园。您获得了经验值500点。新丰镇好友度晋级友善。经过一番重建，清风镇改名新丰镇。恭喜您完成了任务，新丰镇的建立。您获得了经验值200点。少侠，清风派感谢您的帮助，这里是清风派的邀请函，希望您能加入我们一起对抗魔灵。恭喜您获得了清风派的邀请函，现在可以转职了，请您去重建后的新丰镇寻找清风派的对应职业教头吧。顾正阳又在过场动画内陆续的做了搬运木头、建设房屋和幸存者清点人数等工作，完成了后续的任务。然后幸存者们便聚集在一起，选出了新的村长，囡囡也得到了妥善的安排，整个剧情才算告一段落。脱离了过场动画，顾正阳重新出现在了村庄门口，恢复了自由。等他再进去，游戏也恢复正常，里面人来人往，都是玩家，男女老少，人声鼎沸。呼，顾正阳整理了一下心情，这个过场动画不长，却让人印象深刻，尤其是就村长的死，他死后都无法放心村民和囡囡，直到见大家安全才肯离去，令人动容。一睁眼 NPC 囡囡在村子里追鸭斗鹅，笑声不断。新丰镇已经一片欣欣向荣之景。顾正阳直奔村子中心的广场，数位清风派的教头正在那站定，头顶各有各自职业的名称：剑客、刀客、刺客、法师、圣言。暂时新纪元的主职业只有这5个，后面2个是法系，前面都是物理系。顾正阳现实里是武者，更爱物理系，最终选择了剑客。剑系也是游戏里的主流，操作复杂，具有强烈美感，简称帅。剑客教头就是过场动画里熟悉的 NPC 清风派内门弟子宣义夫。来到 NPC 这里，顾正阳将手里的转职令牌送出。宣义夫道：“少侠，您的选择真是英明啊！来吧，令牌交给我，我可以教你一些基础剑术。”
您选择了剑客，恭喜您转职成功。您获得了技能基础剑术、基础呼吸术、基础轻功、服饰清风派外门弟子装、防御值加25，武力值加5，装备清风派基础长剑，白色品质，武力值加25。一阵金光闪烁，顾正阳成功转职，换上清风派的特有青白装扮，终于脱离了兔毛软甲那一套。只是当他反应过来，就见许多人都在望着自己。哇，现在还有新人啊？不是过段时间就开启公测了吗？怎么这时候还有没有内测顶级的？大佬有大佬的想法，我们凡人无法理解。散了，我今天的鱼还没钓呢。幸好没有将昵称挂出来，论坛上的帖子还在热议，被人发现他就是直面灿阳，不是什么好事。这些人都这么闲吗？顾正阳连忙缩小自己的存在感，谁说话也不理，终于让这群满级大号们失去兴趣，全都散开了。转职后，他的角色面板就出现了蓝条，叫做灵力值，初始值100点，施展招式、轻功等都需要使用。这时，灰色的提现系统闪烁起来，隐藏职业酿酒师任务，囡囡得到了老村长的真传，手中拥有杏花酿，紫色品质，功效1初次饮用提升灵力值上限10点，功效2瞬间补满灵力值的古法配方。任务需求物品糖化、兔毛玩具、小孩能吃下的药、3斤重鲫鱼、挖沙子的小铁铲。任务奖励隐藏生活职业酿酒师。顾正阳望着这些任务物品，哪一个都不是寻常道具，都是需要职业技能后自己造的。厉害啊！看来这酿酒师的职业不太容易做，至少这时候能凑齐5个生活职业的人几乎没有。除了我。任务里的特别道具只有接了任务之后才能在对应生活技能点处显示配方。道具不难做，难的是能找齐这些生活职业技能。偏偏顾正阳已经是游戏里的全职业大师，这个任务对他来说就是白送。新丰村新建成的村庄里，各大商店和职业 NPC 一应俱全。顾正阳绕着村庄跑了1周，然后又陆续的在村子周边、野外河边等地寻找了对应材料，顺利的做出了全部道具，然后拿着这些东西找到了在村子里到处跑的囡囡。哇，叔叔是您啊，您又来看我了。囡囡惊喜的向顾正阳扑过来，看着顾正阳拿出的各色道具，兴奋的咯咯直笑。叔叔送的东西都好精致啊，囡囡最喜欢了，要是爷爷在就好了，他肯定很想看看这些新玩具。说着说着，囡囡神情有些难过，但是很快就望着顾正阳，笑道：对了叔叔，爷爷曾经给过我一点东西，说找到合适的人就可以送给他了，我带你去拿，没有谁比叔叔更合适了。说完，囡囡一蹦一跳的往村长房间走去。全村都经过重大建设，只有村长的房子大家一直都没有动，好好的维修过，囡囡现在就住在这里。找呀，找到了，在这里。叔叔，爷爷说要交给好好珍惜这个的人。叔叔，你会吗？谢谢囡囡，我肯定会珍惜的。恭喜您完成了任务，隐藏职业酿酒师，您获得了杏花酿配方。好了，叔叔再见，我去玩了。连生活职业也有隐藏职业了，这游戏还有多少没有被人发现的内容？顾正阳感叹着打开酿酒师页面，现在只有一个杏花陈酿的选项，需要杏花、粮食、酒区，还有厨师灶台。杏花可以在周边采集，粮食可以直接 NPC 购买。杏花酿贵的就只有配方，不对，他获得的配方是杏花陈酿。打开交易行，他搜了一下杏花陈酿，搜出来的只有杏花酿，味道极美，每秒补充灵力值10点，5秒补满，1银币1组，每组5个。而他的杏花陈酿是可以初次使用提升灵力上限，还能瞬间补满灵力值，本质上就不同，这简直就是一条财路啊！能提升上限的道具向来是多贵都不算贵的，只要酿酒师的数量少，他就能卖杏花陈酿到游戏倒闭。等级可以低，但是金币越多越好。顾正阳搜索了一下同样提升灵力值上限的道具，发现普遍道具价格都在 1.1 金币左右。杏花陈酿提升10点灵力值上限，挂上100金币，不算多吧，毕竟每个人只能使用1次，贵一点也都能接受。过场动画的任务里，村长赠送的18年陈酿是没有标注属性的，也就是说只是给大家尝个味道，不提升对应数据。杏花、粮食、酒区还有厨师灶台齐了。顾正阳将新丰镇跑了足足1圈，才将这些东西凑齐。他倒是没想到杏花和酒区价格不菲，统统高达1金币，每天的购买还有限制，只能购买5个。杏花陈酿属性好是好，但是造价可是真的不菲，毕竟5个基础生活职业也是其成本之一。这样算下来，100金币1壶的话，真是便宜又实惠了，毕竟每个人只需要喝1次。顾正阳却没那么开心了，因为每天只能出产5瓶，500金币的生意就没有那么让人激动了。
当然，哪怕500金币，也得满级大号跑半宿日常，已经不算少了。顾正阳打开交易行，将制作的5个杏花陈酿摆了上去。叮咚，您的杏花陈酿已经出售完毕。叮咚，您的100金币真的很贵了，没想到竟然被秒了。顾正阳望着信哥送来的500金币，有些发呆。满级大号的钱这么好赚吗？都很豪气啊！这游戏的钱币可是100净值的。他突然觉得自己好像要在游戏里面实现财富自由了。他才13级的小号，背包里的金币已经高达990个。只是酿酒师每天就能带来固定500金币的入账，实在是让人信服的不行。990个金币代表着什么？目前最顶级的装备，一件也不过5000金币左右啊！等过几天顾正阳满级，不用那么费力的搜副本，光是酿酒师赚的钱就可以直接交易行套装毕业了。当然，真正好的装备还需要生活技能去打造，可是交易行装备毕业就已经足够横着走了。顾正阳哼着歌，手上还在继续搓着生活技能。体力值空了就吃烤兔，灵力值空了就喝酒，材料没了就去直接交易行买，生活技能经验直接起飞。一句话，有钱真好。5分钟之后，游戏即将关服，请大家准备下线。又到早上了，顾正阳整理了一遍背包，然后就退出游戏，摘掉了头盔。一夜醒来，外面阳光正好。顾正阳起床洗漱，一边刷牙一边呼出了提现系统。面板伏在他洗漱台上镜子前，打开游戏背包，提现杏花酿18年陈，炙烤野兔。这时，顾正阳看见了一个道具，心跳加速。不知道这个东西提出来还有没有游戏里的效果？先拿一个便宜的试试。新手背包第14章，现实里学会了火球术。顾正阳坐在自己的客厅里，面前的茶几上已经被他清空，现在只摆着一只炙烤野兔，一个看起来没有任何异样的背包，还有一个圆滚滚的带着红色风泥的酒坛。除此之外，还有一本书，一根木质法杖。烤兔的香气直往鼻子里钻，但是顾正阳理也没理，他只望着那个背包搓了搓手，有些激动。空间装备，现实世界里空间装备获取难度可以直接上天。其实空间装备是有的，但是都掌握在大财团和大人物手里，加起来一共也没有几个，都成了传说，不是钱可以买到的。是时候检验从游戏里提现的背包还能不能当做空间装备来用了。新手背包5格，这是游戏属性。茶几上提现出的背包只有正常书包那么大，看起来灰扑扑的，很不起眼。顾正阳望了望旁边的酒坛，伸手一摸，就见硕大酒坛瞬间消失。成了！他打开背包，发现里面只有一个酒坛的缩小影像。他又陆续将炙烤野兔、一床被子、茶几等全都摸个遍，结果顺利的放进去了。等他想要放第6个物品的时候，却感知到了背包满了，无法储存。但是这样他就已经知足了，至少知道了就连背包这种空间属性的物品，提现后依旧可以正常使用。空间道具啊，这东西是多少人的毕生梦想。哪怕对那些真正掌权的大人物来说，空间装备也是非常珍贵的宝物。重新将所有东西取出，顾正阳又打开游戏背包，选择了兔毛背包12格提现。兔毛背包看起来就不太适合男生用了，雪白白毛茸茸的更适合女孩子。顾正阳顿时想到了黎璎珞，似乎更适合他，但是他还没有考虑清楚是否该将这东西送出去。空间属性的物品意义重大，太容易招惹是非。他也感知到空间装备一提现到现实，除了他之外的人就需要滴血认主才可使用，毕竟需要通过触摸来处放物品，需要感知主人的意识。但是装备是顾正阳提现的，他不用认主，也可以随意使用这些，就算把装备送出去，他也可以随意动用里面的东西。想了想，他将兔毛背包放在了新手背包里，这样也算间接拥有了16个格子。等回头去游戏里再买个大点的背包提现到现实里使用，40金对他这位全职业大手子来说已经不足挂齿了。要不是还没升到满级，无法购买背包配方，他都不需要买，自己直接搓就行。而后他看向了桌面上那本技能书火球术，打开前有些犹豫，他生怕技能书现实里不能用，提现给提废了。现实里要是无法学习，他还不如丢到游戏交易行去卖呢。最终还是一咬牙，一定要试试，万一能行呢？他直接把技能书打开。这时提现系统灰扑扑的面板从眼前跳出来，恭喜您学会了火球术。成了，这就成了。顾正阳手中技能书化作金光散开，飞入他的脑海，眨眼间就消失不见。他一愣，立刻便想试试，双手一搓，一团人头大的火球迅速出现在掌心。与此同时，他的气血消耗一空，传来阵阵空虚感。我靠，真的发出火球了！手一抖，那火球砸在了地板上，
点燃了顾正阳来不及处理的快递纸箱，刹那即燃起一盆火焰。糟了！他赶忙跑到储藏间取了家用灭火器，嘶喷了半天，这才将火势灭掉。呼，差点把家点了。拥有了火球术让他分外惊喜，但是不敢再随便使用了，连忙将法杖收入背包，准备有机会的时候出去试试。叮当！这时，腕表通讯器上面传来了一个消息。他打开投影，就见自己的网络小店竟然出货了。谁啊？这么莽吗？5万1个的兔皮软甲，竟然真有人在网上买。他的提现物品肯定是超值的，5万不算贵，但是买这件物品的人相信那就很玄奥了。顾正阳打开信息，发现对方的昵称是小仙女。突然，他想到昨夜在游戏里看到的一个叫做小仙女的视频 UP 主，不会是他吧？这些 UP 主会在网上买一些新奇的大家都不买的东西来测评，用以获取关注。很有可能，毕竟 UP 主的钱都很好赚。这时，他家门铃响起，打开门，一个快递机器人已经出现在了门外。因为有秘境和灵窟的出现，大家对空间的利用已经有了飞跃式的发展。这种利用尤其是体现在民用快递机器人身上。这种机器人会空间传送，是的，就是那种空间门一样的东西。只是这种传送无法传送活物，也只能传送小件，人类不能直接使用。打开空间进行传送的话，活物必死。顾正阳在手机上确认了订单，然后将一件兔皮软甲交给了机器人，机器人就打开空间门传送走了。10分钟内，在联邦的任意角落都能收到快递，安全高速，物美价廉。送走机器人后，顾正阳又打开了游戏背包，提现了一把匕首，一把长剑，是他做任务期间 NPC 送的，武力值15。这2样装备暂时留在现实备用，因为游戏里他也没有搞到太好的，就先凑合着吧。顾正阳快速的吃了个饭，炙烤野兔、焖饭，外加一盘蔬菜。现在是早上6点半，9点5者工会才开门。顾正阳背上背包，提现了一只炙烤野兔，还有那瓶杏花村18年陈酿，直接下楼去了。先去看看爷爷奶奶，然后再去工会，都来得及。爷爷奶奶家和他们同一个小区，也是父母买的房子。顾正阳现在交着的是2边的房贷，幸好都不算太贵，不然他早就垮掉了。奶奶，我来了！来了！奶奶弓着腰，已经70多岁了的，手脚还很麻利，平日里做饭做菜都行。二老还有退休金，就是不多，加一起只有3000，仅仅够他们维持自己的生活。二老都曾在联邦军里入过伍，退伍下来的。哈，乖孙儿，你来的正好。这位是我曾在军中的老伙计，他现在还没退伍呢，一直留在里面当领导。今天不知道怎么的，就想起我了，跑来找我喝酒了。你快叫醒爷爷。爷爷坐在客厅，在他面前是一个看向威严却满面笑容的老人。邢爷好。顾正阳笑着给见了礼，然后将手里的烤兔和杏花陈酿都交给了奶奶。小正阳好啊，今天给你爷爷拿了什么好吃的，我可赶上了。哈，老伙计，你还贪我那一口？你看看，这小子拿的酒我隔着酒坛都能闻到味呢。本来二老就睡得少起得早，这位邢爷爷来得更早。小杨啊，既然来了别着急走，吃点东西再走吧。正好你拿来的肉和酒，陪你2位爷爷好好喝一杯。顾正阳本来想走的，奶奶这么一说，倒也没法走了。有客人在，他总不好表现得太想离开。奶奶麻利地撕开兔肉，打开酒坛，瞬间酒香肉香飘满房间。3人在餐桌坐下，这味道就飘了出来。那位邢爷爷顿时愣了，他看向顾正阳，这味道，这是炙烤野兔，杏花酿18年陈酿。咦，邢爷爷，您也玩星纪元？听邢爷爷的话音，老星纪元玩家了。哎呀，真的是吗？小杨，你从哪里买来的？我见过的游戏同款食品多了，没有一个原汁原味的。你拿来的这个也太像了吧。说话间，奶奶已经将酒肉端上餐桌。老顾啊，我就不客气了，味道也太馋人了。邢爷爷拿起筷子就夹了一块，然后眼睛顿时瞪得溜圆，对着顾正阳比划大拇指。3口2口兔肉下肚，他又瞄上了那杯酒，酒香溢的都满出了房间，老酒虫都耐不住了。他只喝了一点点，品尝了一下味道，然后一闷头就将那一小杯烧酒倒进嘴巴。哎呀，香！这也忒过瘾了。再来，我的天呐，和星纪元里的杏花酿一模一样啊！喂，老邢，你别自己喝啊，我还没动筷子呢。我也尝尝。爷爷奶奶不是星纪元玩家，他们是不知道这烤肉和酒有多么惊艳，但是入口品尝过后，都纷纷赞叹起来。奶奶已经满口假牙，此时乐不可支，也给自己倒了小小的一个杯底，就为了闻杯底那淡淡的杏花味。爷爷，您可少喝点，还吃着药呢。顾正阳哭笑不得，这老头一见到酒就没了往日的庄严。
好好好，太好吃了，太好喝了。小杨，你从哪买的呀？肉是我自己烤的。您也知道，我现在一直在琢磨烧烤。酒是朋友的渠道，也是他研究出来的。私下酿的酒，就是为了贴近游戏里的味道做的。你自己烤的？邢爷爷喝得满面红光，显然已经激发了酒肉中的血气。顾正阳点点头，没多说，也尝了一点点杏花酿。瞬间，一股辛辣充斥口鼻，但是那香气像是停在了唇齿间，直往鼻子里钻。味道确实不错。顾正阳喝过自己在游戏里酿的杏花陈酿，除了属性和村长给的18年陈没有两样。你们说的啥游戏？就是星纪元吗？很好玩吗？爷爷一口肉一口酒，吃起来比年轻小伙子都带劲。内测玩家一般都选择年轻人或者有些特殊手段的人，顾正阳爷爷奶奶这边是不可能抢到资格。顾正阳的内测资格也是托了武校的福，武校学生每一个都有。好玩啊！老伙计，回头公测了，我让人送2个头盔过来，您和嫂子也试试。那可不行，邢叔叔，头盔太贵了，我给爷爷奶奶买，您就别破费了。哈哈，这小伙子行啊！好好好。对了，你说炙烤野兔是你自己烤的，酒你也有渠道？顾正阳点点头。那给邢爷爷留个联系方式。老头子慢慢红光，被酒肉养得分外舒坦。好啊，爷爷您喜欢，直接来我这里拿就行。好，以后有口福了。顾正阳看着老爷子的面容，突然问道：邢爷爷，邢大春，您认识不？认识啊，那是我大哥家的重孙子，你认识他啊？辍学前，邢大春是我武校同学，我看他和您长得有点像，没想到真是你家的人。我叫邢大春的太爷为爷爷，那么我不成了邢大春叔叔？顾正阳莫名偷笑，没想到还能接长个辈分。小子，你考入过武校，怎么还辍学了？第15章就这么成了百万富翁。顾正阳没说话，只是笑了笑。邢爷爷的目光从他身上落到了身后顾正阳父母的遗照上，顿时沉默了片刻。他举起一杯酒，对着顾爷爷，考入武校本身就代表了孩子的天分，不能耽误了呀。回头我叫人给正阳安排一下，重新入校吧。顾正阳爷爷想说点什么，又被邢爷爷打断。不用担心钱了，这孩子仅凭这一手烤兔肉的能耐，养他自己走向武者道就不难，是吧，小正阳？顾正阳挠了挠后脑勺，笑道：被邢爷爷看穿了，只是我不知道还能不能回得去。当然能回去，我打个电话，你在这个假期里把该补的课程和考核都做好，明年还能跟着一起升年级。好，那这杯酒敬邢爷爷，谢谢您的帮助。我和老顾都是一家人，不用那么客气。来，喝酒，这酒可是宝贝啊！离开爷爷奶奶的家，顾正阳直奔武者公会。昨天手里有了一笔钱后，他就考虑过重回武校的事。一是他现在年纪太小，不管做什么都不太方便；二是没有比武校有更好的学习资源，才能走上正统修行路。但是辍学之后想要重新回去有些难，自己班主任说了不算。武校要是那么容易退了进了退，那也太不值钱了。邢大春的家里也是非同一般，顾正阳相信这位邢爷爷肯定能有办法让自己回去，这是一个很好的机会。要是发现提现系统之前，他肯定不会同意重回武校，但是现在不同了，他必须回去才能走接下来的路。武者公会也是要去的，先把一阶武者认证了再说。到了武者公会还有半个小时才开门，门口已经陆续有人在排队了。顾正阳也不闲着，点开通讯器，打开了游戏论坛。这时他看见小仙女已经更新了，标题是5万块的兔皮软甲，让我们一起看看到底有什么不同。果然就是这位小仙女啊！顾正阳刚一打开视频，就看见满屏幕的弹幕 UP 主的钱真好赚，只是一个皮背心这么贵，是为了防止有人买吗？小仙女今天又要被坑了，经费在燃烧啊！ UP 你能赚出成本吗？大家好，我是小仙女。这几天游戏 cos 产品异常火爆，而我在网上闲逛的时候，突然发现了这个5万块的兔皮软甲。虽然这个卖家用了价值100块传送费的快递机器人传送，但是我依旧保持严谨的心态来测试一下，到底值不值这个价格呢？说到这儿的时候，屏幕上已经一连串的已搜，只有一个5万块的兔皮软甲，而且销量1，看来只有 UP 买了。顾正阳倒是不在意，继续往下看。好，现在是测评时间。大家看，这个页面上写着和游戏中软甲防御力度一样。首先，这个兔皮软甲的样式手感，从外表看来和游戏里的确实一模一样。接下来我们看看它的防御力。其实我已经测过无数打着游戏装备旗号的普通衣服了，每次稍微用匕首划一下就能破。现在看看这个，咦，没破。我换一下更尖锐的锥子。
还是没破。朋友们，我们好像遇上硬茬了。现在上剪刀。这边是一块普通的牛皮皮包，我用剪刀剪一下，免得你们说我作假。皮包很容易被破开。好，同款剪刀，我来试试兔皮软甲。这真的假的？竟然真的剪不坏啊！小仙女脸色变了，她自己都没想到，今天竟然能遇上真东西。我去，广大同胞们，我有点口齿不清了，这货真价实，我舍不得剪了，我要留着这皮甲去秘境探险。啊，太厉害了，竟然是真的！不行，我得去再买2件给我爸妈。大家下次见。在视频发出之前，我肯定已经买完货了，数量有限，我怕发出来就买不到了。这回弹幕上已经满满都是骂声，恰饭恰饭，这恰饭视频也太明显了。恰饭什么？你们没看 UP 都没露出店铺，5万块的兔皮软甲就那一家店有，还用得着录店铺名？不是吧？我搜了一下，销量真的已经变成了3。不行，我去买一件试试。一共就上架95件，我也试试。5而已，小意思。恰饭我也买了，为了小仙儿。咦，我已经买了，不是说机器人发货吗？店家为啥不发货？店家快发货，我早上要去秘境集合了。我靠，要不要这么夸张？已经卖光了。来晚了，加1。顾正阳见这么火热，就赶忙退出论坛，打开了自己的网店。一瞬间，叮叮当当的声音响了起来，全都是提醒发货。真的卖空了？要不要这么夸张？95件兔皮软甲，去掉今天早上小仙儿买的，还有94件，现在竟然被拍完了。顾正阳想了想，还是飞速打车返回家中。武者公会还没开门，他先处理一下兔皮软甲，拿到钱再说。他挂的可是5万块一件，不是5块钱。算上小仙儿的那件，一共是475万联邦币。这钱可以直接将他两边的房贷都清空，还有余了。UP 主们的威力这么大吗？顾正阳快速回到家中，然后一个个点击发货，每点一次就有一个机器人出现在家门口，然后领走对应货物，按照网络上的地址发出去。顾正阳干脆就站在门口，打开大门，一只手按发货，一只手拿软甲递给排队等待的机器人们。就算这样高效发货，90多件兔皮软甲也发了足足半个小时。半个小时后，客厅一空，网店提示叮叮当当乱响。收到货后，款项自动打回来，他的联邦币余额一举突破了500万，一下子就成了百万富翁啊！顾正阳觉得有些不真实，掐了掐自己的脸，又使劲搓了搓。这回有钱晋级了。顾正阳也不知道自己是怎么走到武者公会的，感觉通讯器里的几百万数字压得他走路都歪歪扭扭的，心态上有点飘了。但是他知道这点钱不够干什么，可能用不了多久就会花完，谁让他没有底子，一直一穷二白。9点半，武者公会门前排队的武者们已经陆续办完了事情，纷纷快步走了出去。晚来一会倒是不用排队了。武者们白天都是需要去秘境洞窟奋战的，杀秘境生物才能换来继续晋级和生存的本钱。物资生与死，这就是武者的命运。原本现代科技已经能够让普通人寿命延长至90岁左右，武者更是可以根据实力不同活到120岁左右，但是武者们的平均寿命只有60，很多人根本活不到退休就死在了秘境里，这就是现实。武者公会注册窗口冷冷清清的，顾正阳刚来，里面的女孩就抬头笑道：“您好，请问您需要办理什么业务？注册一下武者信息。”“好的，请稍等。”女孩开始在前面光屏上操作，顾正阳则有些出神。在武校的时候，认证一阶武者都不需要出来，直接校内就有办事窗口，甚至都不需要自己亲自去，许多资料都是现成的，直接颁发一阶武者认证证明。武校对武者来说，从哪个角度来看都是最方便最舒服的环境。有点想念学校了，那毕竟是他曾经所有生活的地方。办理流程中，女孩发给了他一张卡片，您需要缴纳1万元考核费用，然后前往103模拟教室猎杀一只一阶灵兽，便算考核成功。祝您顺利。还需要交钱。顾正阳越发想念学校了，在学校里这种虚拟考核是不收费的。默默在通讯器里输入一个1和4个0，顾正阳反复看了好几遍，这才不舍得刷了上去。心疼，半只炙烤野兔就这么没了，还不如去学校交个1年10万块学费呢。他用10次虚拟考核就回本了。这么一想，学校的学费一点都不贵啊。拿起门牌，来到考核教室里，熟练的刷门牌，进入教室。这里是全方位模拟环境，可以在入门的时候选择相对应的环境。一阶武者考核只有森林和平原2种选项，顾正阳选择了平原。瞬间，面前环境变成了平原，而一只一阶灵兽蛇尾地龙出现在他面前。蛇尾地龙是一种类似蜥蜴造型的灵兽，体长1.5米左右，
动作看似缓慢，但是移动起来异常迅猛，尖锐牙齿极其锋利。顾正阳伸手往身后一摸，就拿到了一把虚拟长剑，这都是考核特定装备，不允许更改。这时，他突然在蛇尾地龙的头上发现了一个灰扑扑的提醒栏：您已经进入战斗状态。蛇尾地龙一阶灵兽 ，HP 1203。啊！顾正阳第一时间便反应过来，这灰扑扑的经典造型，还有那非常潦草的提醒，是提线系统的风格啊。第16章，鉴定药品。火球术士大，现实里没人会搓火球，所以我一定不能在考核的时候使用，太特殊会被人过多注意。顾正阳忍住尝试火球术的想法，发现蛇尾地龙已经窜了过来，于是上前就是一剑。蛇尾地龙 HP 23，但实际上顾正阳这一剑基本上没有刺破蛇尾地龙的防御。您的 HP 2。顾正阳连忙掉头，蛇尾地龙的尾巴扫到他一点皮肉，而他的长剑角度尖酸地刺入了蛇尾地龙的后颈。您使用基础剑术，刺中蛇尾地龙。蛇尾地龙 HP 230。基础剑术，那不是我在游戏里刚刚学习的清风派技能吗？怎么会在现实里也能使用？那我的火球术会不会在游戏里也能使用？顾正阳瞬间想到了一个更让他毛骨悚然的玩法，他要是在现实里学会了全职业技能，然后跑到游戏里去用，岂不是可以所有职业技能都可以用了？那我完全可以马甲千万了呀！回头一定要去游戏里试试看。顾正阳来不及过多考虑，轻飘飘一转身，却发现自己跳的比平时更高。您使用了基础轻功。蛇尾地龙 HP 249。蛇尾地龙 HP 231。顾正阳的技能用起来越来越顺，刺挑击退抵挡，无需过脑自然就懂。顷刻间，蛇尾地龙便只剩下一小半 HP。受死吧！顾正阳一个击退，手持长剑直接从蛇尾地龙的口中穿过，在其后脑击出弱点暴击。蛇尾地龙 HP 623。蛇尾地龙死亡。该生物为虚拟生物，您无法获取经验值。这一击过后，顾正阳觉得体内气血已经彻底清空，而他也累得气喘吁吁，坐地上盘膝盖休息起来。您使用了基础呼吸术，气血回升加速中。等顾正阳的气血恢复完，这时面前的平原和灵兽尸体也都彻底消散。这时灰扑扑的提线系统消失，耳畔传来了考核教室冰冷的系统提示音：您的考核分数已经统计完成，您的战斗综合分数为100，气血恢复速度为100，攻击技能分数为100。恭喜您满分通过了一阶武者考核，已经是一名合格的一阶武者了。顾正阳呼了口气，从教室地面站起来。教室已经重新恢复平静，没有平原，没有灵兽，只有一片空旷。刚才提醒我无法获取经验值，难道我在现实里猎杀灵兽也能获得经验？不知道这经验是能提升游戏里的等级，还是现实里的等级？也是提线系统的功劳吗？顾正阳不再多想，彻底成为一阶武者其实也没有太过兴奋，因为他的面板上已经提醒过他晋级了。实际上，要不是入门武者根本无法开启武者权限，许多现实里的秘境也要审核武者等级，他并不想来这里登记。登记了就代表他的实力是透明的，有能力的人就能查到。重回大厅，顾正阳将记录信息的门卡递给工作人员。哇，满分，顾先生好棒！柜台后的女孩满脸敬佩，她一直在这里工作，能够满分通过一阶武者考核的非常罕见。我可以开启武者交易行权限了吗？可以了，请将您的通讯器在这里记录一下，并且提交体液手纹等生物信息。我已经为您的身份提供了武者权限，以后您可以随时随地在通讯器内通过武者公会使用武者权限了。而体液和手纹主要是为了您以后的安全考虑，武者公会可以在您受伤的第一时间为您匹配到相应的血液器官等。您也可以通过武者证明捐献相应资源。武者的血液器官更为昂贵，许多世界上的普通人奋斗成了高位，都企图更换一些武者血液或者器官来延长寿命。普通人也想拥有旺盛的气血，而血液是可再生资源，许多穷困潦倒的武者也希望出售血液来换取一定资源。许多时候，人的智慧和格局才能决定自己的人生，只有同等智商的人才需要通过身体的强壮决定地位。顾正阳取出棉签试管，在口中刮了些唾沫，然后又按了个手印，整个流程终于算是结束了。他查看了一下通讯器上武者公会的小程序和交易行能够顺利使用，这才放心的来到了大厅。在大厅上有一个巨幕，上面挂着各式武者任务，交易内容千奇百怪，什么都有。还可以通过旁边的自助机器消耗联邦币触发丝屏来筛选任务目标。自助机器上还可以出售电子武器。顾正阳翻找了一通，发现都是普通的炼体炼器术，还不如武校图书馆内的典藏丰富。这么普通的炼体术还需要1万块？去死吧！顾正阳像是个老手财奴，
赚了点钱，一点也不想浪费。况且这么垃圾普通炼体术，他在学校的时候就已经背得滚瓜烂熟了。而一阶武者如何提升气血这类的问题，都是模棱两可的答案，具体操作方法动不动就是上万块的售价。顾正阳没来过武者公会，这才知道在武校里他们掌握的资源多么的宝贵。他竟然还嫌弃1年10万的学费贵，现在看下来便宜的要命。难怪爸妈当年砸锅卖铁也要从小就给我吃灵兽肉，培养气血，累死累活也要我考入武校。很快顾正阳就翻到了武者装备交易行。突然他发现，只要他关注某件装备，这件装备上面就会有一个数值浮起，有的显示战力值，有的显示防御值，显然又是提现系统的帮助。这时他才知道为何兔皮软甲那么受欢迎。角牛皮护甲，防御+5，售价6万；西北灵窟石纹金刚短剑，战力值+15，售价20万。后面的属性都是只有顾正阳通过提现系统才能看到，而那些价格通常都高出天际。当然现实里也有许多战力值高的离谱的武器。玄冥灵窟银角龙金弓，战力值+380，售价500万。500万！最关键的是上架就被秒走了，这个数值就算是在游戏里也是满街大号用的装备。高阶武者从来不缺钱，只缺真东西。同时通过武者公会筛选，这种属性装备外面是买不到的，就连学校内也无法连通武者公会的交易行，这个交易行才是武者公会最大的底牌。每一笔交易他们都是收手续费的，这才导致普通人想要购买带属性的装备，只能加价在外面收，同样属性至少贵上 20%， 属性越高加价越高。所以按照现实中推算，顾正阳的兔皮软甲普通人购买到的价值应该在7万到8万之间，5万块就能买走，当然被疯抢，更别提之前洞窟门口花了2万5买的那批人。原来如此，不过我也不打算加价了，最低阶的防御装备又几乎没有成本，缺钱的时候就可以挂一波。不过他的杏花陈酿还有手里炼技能搓的一批低阶金疮药，不知道该如何出手，至少他得鉴定出价格才行，卖少了太亏。鉴定所在这里，武者公会底下一层是冷库和停车场，1楼是办事大厅交易行，2楼就是鉴定所、治疗中心，3层往上是一些公寓，可以租赁给武者休息和养伤的地方。顾正阳来到2楼，拿出一瓶从游戏背包里提取的低阶金疮药。低阶金疮药可以恢复全部 HP， 恢复速度5分钟，这是药师最低级的炼经验物品。顾正阳背包里现在有100个。在游戏里5分钟的恢复速度绝对是垃圾物品，丢砸获伤都嫌麻烦，掉落都不捡的那种。但是在现实里只需要5分钟就恢复全身伤势，可以称作神药。他正要推门而入，突然从身后传来一股巨力，将他推开。让开让开！西门加出新药了，特地送来鉴定。顾正阳皱眉回头望去，就见一个戴着墨镜面无表情的少年走在簇拥的人群之中，他身边全都是黑衣保镖，每一个身上气血蒸腾，武者等级绝对不低。他手中拿着一个金属箱子，推开顾正阳的就是这些保镖之一。眼看着那少年走进鉴定室，顾正阳也要跟着进去。让开！西门少爷鉴定完了，你才能进去。西门少爷！听到这个姓氏，顾正阳想到了在武者学院时候的2年级最强武者西门云瑞，但是面前这人不是西门云瑞，那就是西门家2少爷星灿了。西门家是出了名的武者大族，有这种阵势倒也正常。不过管你是谁，这里是武者公会，我还能让你们限制了自由？有没有先来后到？顾正阳一个顶尖闪入房间，那些保镖刚想拦截，就听见里面的西门星灿道：莫要惹事。门外的保镖们只好不再出声，任由顾正阳进去，还让开了门。此时西门星灿手里的手提箱已经放进了窗口内，一个白发老者正在鉴定一瓶湛蓝色的药液。既然被抢了先，顾正阳只好坐在后面等着。很好，这样的恢复速度已然可以用于战斗急救了。评级 C， 里面的老药师取出一张鉴定单，然后写上了自己的名字。C 级。西门星灿推了推脸上的墨镜，似乎对这样的鉴定结果不甚满意。老药师却激动的道：西门2少爷，这已经非常棒了。目前市场上的战斗急救药品最高等级也不过是 B 级，但是 B 级药物所需材料太过珍贵，无法做到量产。西门家每一款药物都是保证良产质、优价廉的前提下研发的，能达到 C 级已是无与伦比的成就。这简直就是武者界的又一福音啊！第17章，又到账80万。西门药业将又有一款主打药品了。2少爷，您简直就是研发天才，这样的药品竟然是从我手中鉴定出去的，老朽倍感荣耀。
老药师激动的有些语无伦次。别看这次的药品等级不高，却是因为材料的物美价廉，整体造价极低，多严重的外伤也能在1个小时内恢复。哪怕是伤筋断骨，药剂多放一些，也能重新续接，短短时间内就可以恢复武者行动力。更何况，按照西门药业给的底价，我的建议价格是每1试剂1000块。这个价格能普惠更多武者。这样的药品制成后，肯定会大大提高中低层武者的秘境生存率。1000块能在1个小时内恢复行动力，必定会成经典爆款。顾正阳在一旁听到这里，突然开始计算自己的成本。游戏里随处可见的低阶红绒草，价格是1银1组，一组是100个，可以合成30个低阶金疮药。我的成本是游戏币3铜板，约等于不要钱。当然还有时间成本在。可是他们制作这样一支药剂得多少时间？总不能比自己的3秒读条还要少吧？多谢哥老，只可惜没达到我自己的标准。会有人来谈上架协议，我就不打扰了，再会。西门星灿戴着眼镜站起身，脸上虽说看不出表情，但是从口气中可以听出来他有多失望。他一离开窗口，顾正阳便走了过去，将手里的低阶金疮药送入窗口。鉴定药品，游戏里的金疮药也是瓶装药水，只是不用透明试管装，是一个暗沉的桃红色带着软木塞的陶瓷瓶子，特别复古。鉴定师举起药瓶，左右看看，这是什么药？看起来有些眼熟啊。外伤药。刚刚离开的西门星灿一听到外伤药就留住脚步，他回头望去，看见那药瓶后突然道，这不是游戏里的金疮药那种药瓶吗？没想到又是一个游戏玩家。当然像西门家这样的大家族能拥有内测资格也是正常的。哦，对啊，就是瞧我老糊涂了，我每天就去游戏里钓鱼，也不杀怪，都快忘了游戏里药是什么样子了。样子倒是一模一样，我来鉴定一下药效。顾正阳没说话，见哥老将药水导出试管一些，先是拿出射灯和放大镜仔细查看，又取了个检测仪器来检测里面的气血，将这些数据收集完导入了一旁的机器里。瞬间机器上弹出一个视频，里面是一个模拟人。模拟人的全身外伤高达 90%， 骨折、皮肉身及内脏的刀口等各种伤势都有。试管药剂的各项数据导入后，视频里就显示注入药剂，然后开始时间加速搜集数据。只是5秒钟后，智脑演算便结束了。同时在视频上显示出了一个大大的 B 字， B 级疗伤药。哥老从里面噌的一声站了起来。智脑的演算也包括是否和其他药剂重叠，或者有配方上的抄袭，但是这些都被智脑搜查过，没有。顾正阳拿来的药水是崭新的，没有被发现和市场上认证过的药剂一样的，偏偏这个药剂的疗伤效果竟然高达 B 级。B 级是什么概念？市场上的 B 级外伤药一支的价格高达上万块，因为药剂材料本身就特别贵。单支看起来好像不贵，但是一次秘境探险，哪个武者不得准备至少10支8支的外伤药？ B 级能够达到用完后立刻恢复行动力的状态，只有5阶以上的武者才会舍得使用这样的药水，而他们往往用的更多，每次秘境都是10盒8盒的买，通常1盒是10支，那就是上百万的联邦币。这样算下来，药品简直就是暴利行业。 B 级，西门星灿也愣了愣，他是西门家的天才药品研究员，研究过不少 EF 级的低阶畅销药，而这次的 C 级疗伤药也是他研制数年的一个综合体结果，包括草药需用低阶，材料如何淬炼，这一系列操作下来，他才堪研制出了可以普及的 C 级药品，研究经费就已经燃烧了大几千万了。可是眼前这个非药品研究圈的陌生面孔，怎么会突然拿出了一支从来没有人报备过的 B 级疗伤药？你这个药品打算怎么出售？成本几何？产量如何？单支销售还是长期计拍？哥老对眼前这个年轻人一点都不了解，而且电脑里根本没有分析出这药剂的具体配方，里面的材料都没有出现对比，也就是说和材料库里的任何一种药品都对不上号。只有 B 级吗？顾正阳皱眉，有些失望。不过这只是游戏里的低阶金疮药，他只要将药师职业升一下级，就可以制作普通金疮药和高级金疮药了，但那就需要成本了。只有低阶金疮药的成本几乎为0，其他的在游戏里搜集材料也是需要金币的，成本不能说，组上配方产量也不高。顾正阳等于什么都没说，因为他就是没法说实话。突然西门星灿插话道，这位朋友，配方可出售，我是西门药业的人，可以全权代表集团商谈此事，价格你自己提。不，顾正阳直接拒绝，他上哪找配方给西门星灿？这是我的通讯号码，考虑考虑吧，我随时等着你。西门星灿从旁边人的口袋里取了一张黑色的名片，塞进了顾正阳的手里，然后就带着人离开了。顾正阳皱眉，西门星灿这种上位者的趾高气扬的态度让人极不舒服。那
请问就只有这一支药剂吗？您不需要出售。还有，这药剂是哪位药师研制的？我们需要做个登记和记录，才能在交易行出售。毕竟药品是特殊物品。哥老在窗口里有些焦急 ，C 以上的药品就那么几个，都是大集团公司出产的，其实对他们来说没有半点神秘感。简单说，都是钱砸出来的。个人药师就非常有趣了，一般都是靠自身硬实力，硬生生通过走秘境选草药，自学药品知识，才创出新药品的。独门秘方向来充满神秘感。就登记我的信息吧。家中长辈不想抛头露面。好吧，这样的要求也合理。哥老快速的给药品做了认证，同时也将资料录入。下次顾正阳来寄拍这样药品，他不在这里，其他人也能同样操作。我现在就有一组成品在车上，可以立刻寄拍吗？当然可以。好，那我去取。一瓶1万块，武者协会肯定是要抽成，但是他背包里可是还有100个低阶金疮药呢。不过他没打算再继续制作低阶物品，浪费时间还不长经验。将手里这些低阶物品出光，他就不会再来了，除非再缺钱。顾正阳很快跑了一趟外面，买了个大箱子，将100瓶药剂悄悄提现，放在里面，返回了鉴定窗口。检查后，葛老道，一共是100瓶，我们武者公会的交易税率是20%，您看可以接受吗？如果可以接受，等物品销售完，80万会立刻打到您的通讯器上。可以，要是药品真的有效，自然会传播开，100瓶很快就会被卖光的。顾正阳不会担心卖不掉的问题。走出鉴定窗口，顾正阳在1楼看了一眼，果然交易行面板上已经把他取名正阳疗伤药水的低阶金疮药挂了上去，单价就是1万块一瓶。其实他背包里还有乱七八糟的一大堆低阶游戏道具，6个生活职业给他带来了各种低等级带属性道具，但是他不敢一次性出完，阶段性出现1、2个和游戏里带属性道具相同的东西，大家并不会怀疑，不是在一个渠道里更难发现共同点。但是要在同一个渠道出现大批量游戏道具，难免会有心人盯上，得不偿失。可是再一回头，他却发现药品竟然被买光了。不可能啊，怎么可能一上架就卖光？还没有人使用，效果应该传不出去才对。这时他就看见交易窗口站着一个熟悉的人影，而那箱子还没等交易行送到冷库，就已经被人拿了出来，正是西门星灿家的保镖。既然你不想给我配方，那我就拿回去自己研究一下，希望你不要介意。突然，西门星灿的声音在顾正阳身后传来，他戴着墨镜，一身黑衣，和大厅内的众多武者显得格格不入。顾正阳被气笑了。研究？那就祝你研究成功。要是你能研究出来，我这提现系统岂不是没了外挂脸面？顾正阳看着通讯器里传来了您的账号到账80万元整的消息，对着西门星灿笑了笑，转身就走。西门星灿望着顾正阳的身影离开大厅，若有所思。很自信吗？相信我研究不出你的配方？我倒要看看你的药剂有什么特别之处。身后的保镖这时也提着箱子走了过来。走，直接回实验室。是少爷。只是您的身体。西门星灿揉了揉眼睛，叹了口气。人生在世，哪有两全？第18章，一起吃饭吧。昵称顾正阳，财富值622万，等级一阶武者，气血100。顾正阳这一趟武者公会依旧没有解决如何提升气血的办法，但是这一次倒是让他确定了一件事，那就是一定要回到武校。他只上了半年武校，学到了如何发现气血，调用气血，成了见习武者，但是下一阶段还没有学习过，都是他卖烧烤这下半年里的武校的教导课程。气血只是一个统一概念，如何突破见习武者的满气血状态，他光自己研究根本研究不清。散修武者从见习武者开始就已经找集团或者俱乐部签了合同，这些散修机构会对旗下武者进行教导，但是顾正阳父母死于俱乐部的秘境探险，他就很抗拒这种事，绝不加入散修机构，那只能重回武校。顾正阳走着走着，竟然就来到了武校大门口。看着熟悉的校园，顾正阳有些伤感。父母在世的时候，他哪里管过钱，都是衣来伸手，饭来张口。现在父母双亡，他就成了没家的野草，一切只能靠自己了。咦，正阳，是你吗？这时，熟悉的声音响起，一个中年男子正从校园侧门走出来，看见顾正阳，几步跑了过来。杨老师好。顾正阳对其行礼，没想到正是他的武校班主任杨卓。你小子都大半年没见到了，过得怎么样？杨卓有些难过的看着自己最爱的学生。顾正阳入校后武技拔尖，成绩优异，还是他亲自任命的班长，是他非常得意的学生。那次横祸却夺走了顾正阳学生资格。这样的事件在武校里发生的非常多，学生家长大多都是武者，才会拼了命的将孩子送进武校。就因为拼了命，很有可能就真没命了。
秘境吞了多少武者的生命，又有多少孩子因为父母的事而失去了继续走武者路的资格呀？过得还行。杨老师，学校不是放假了？您怎么还在这里？审核下学期新生的入校资格，人手不够就把我喊来了。怎么，吃午饭了没？我带你吃饭去。不用了，杨老师，我就是随便走走，没事的，您去吃饭吧。孩子，你想不想重新回来？我去想想办法，其实学费也不贵，回头老师借给你点，你也不用想着还，等毕业了你再。老师，我想回来，而且我也有钱了，只是不知道该怎么恢复学籍，您能帮我吗？啊，太好了，你真的愿意回来？那我下午就去跟校长申请一下。那太谢谢您了。对了，老师等一下，您要去吃午饭是吗？这个送您，我自己烤的，味道还不错。顾正阳拿下背包，从里面掏出一只被他包装好的炙烤野兔，还烫热着，放到杨卓手里就跑，生怕他拒绝。老师再见，然后就一溜烟的跑掉了。杨卓哈哈大笑，果然还是自己的亲学生好，连好吃的都想着给我一份。咦，这个味道。杨卓打开了透明包装盒的盒盖，瞬间一股香气迎面扑来，好熟悉啊！哎，这造型，这不是游戏里面的炙烤野兔吗？味道也一模一样。杨卓等不及回学校吃了，抓起一只兔子腿就塞进嘴里，肉质非常鲜嫩，几乎入口即化，味道和游戏里的炙烤野兔简直一模一样。没想到顾正阳不在学校，只是卖烧烤也能做出这么好的东西来。这种仿制熟食卖得特别火热，难怪他说不缺钱了。果然，厉害的孩子放在哪个方面都厉害。杨卓美滋滋的吃完兔子腿，对顾正阳更加欣赏。这时，一股气血涌上来，他停住了。零食？这孩子，这东西太贵了，他怎么能随便就把零食送给我呢？掂了掂分量，绝对有2斤多呀！这等气血量零瘦肉，2斤多熟肉，总价格已经超过4万块了。难怪他说有钱了，不会是去了某个秘境当随意了吧？一时间，杨卓觉得自己嘴里的肉变得难以下咽了起来，对顾正阳的惋惜加倍的涌上心头，一定要帮他重回校园。这样的好学生，真是不忍看他走上歪路。我现在有600多万现金，目前气血上限也没有突破，应该去把房贷先还上，这样才没有后顾之忧。也不知道哪天能重返校园，总不能一直这样卡着。有提现系统在，我的收入肯定不会变少，只会越来越多。那么就趁着这个时间多攒点钱，一旦突破了气血上限，肯定就得大把花钱了。顾正阳家的房子还有230万的余款要付，爷爷奶奶家的还有50万左右，加起来是280万。念此，顾正阳迅速来到了银行，排了半天队，将两边共280万的余款全都还上了。还完贷款，又去房产大厅取证件。等他拿了2个红本本回来，已经是晚上6点了。哎，只有342万了，钱怎么这么不经花你？顾正阳将房产材料放好，摇摇头。不过这300多万是纯剩的，以后再也不用提心吊胆房贷还不上了，还算是一件喜事。滴滴，喂，顾班，是我呀，你说请我吃好吃的，什么时候啊？我都等了1天了。啊？顾正阳想了半天，好像是和黎璎珞约了饭，但是没说今天吧。不管，我就要吃你做的饭，还有烧烤。我今天去秘境广场了，没看见你啊？你去哪里了？那个摊位也不做了吗？摊位给了我一个叔叔。你想吃饭，那来我家里吧，我正要做饭，给你带出一份来。好，马上到。反正还有2个多小时才开服，我吃完饭就回来。也好，来吧。挂断电话，顾正阳哭笑不得。黎璎珞放假后，怎么感觉整个人都有些不受控了？他家里人不管吗？算了，反正还完房贷，怎么也是个高兴事，来个人庆祝一下也没什么不好的。顾正阳提现了2只炙烤野兔，焖上米饭，凉拌了一盘青瓜。突然，他又想到了那天黎璎珞自己就吃了1整只兔子，这食量，他默默又提现了2只炙烤野兔。刚做完，就听见电话响起：“顾班，我来到你们小区门口了，你家几号楼？快来接我啊！”马上。没想到他来的还挺快。顾正阳快速地摘掉围裙，来到小区门口。黎璎珞穿着一身粉嫩的长裙，黑发披肩，脸上还化了淡妆，看得出精心打扮过。平日里上学的时候她都是黑白套的，今天怎么穿了身粉衣服？有点不适应。顾班，黎璎珞看见顾正阳后，小跑了几步，给了顾正阳一个大大的笑脸。走吧，回家吃饭。听到这句话，黎璎珞觉得幸福的要飞起来了，她重重点头。往回走的路上，黎璎珞低头望着顾正阳近在咫尺的大手，她甚至能感受到顾正阳身上热烘烘的体温，手指不停地纠结犹豫，要不要拉上去？拉个手而已，我一定要主动，不然顾班那个榆木脑袋
肯定不会主动拉我的手的。好不容易找了一个二人独处的机会，我一定要抓住。一咬牙一跺脚，黎璎珞上前就要牵住顾正阳的手，突然一个声音从前面响起：“黎璎珞，你怎么在这里？”黎璎珞手一顿，缩了回去。被打断了偷偷牵手计划，他顿时有些恼火。一看来人正是狗日的邢大春。邢大春，我该问你才对，你跑顾班这里干嘛？我太爷爷让我来的，给顾正阳送的材料。你们干嘛？偷偷约会啊？他看着那俩人都快贴到一起了，尤其是黎璎珞，倒贴的不要太明显吧。你太爷爷？顾正阳想到今天早上的邢爷爷真的是邢大春家的人啊，动作这么快吗？看来杏花18年陈酿的威力还是挺足的，只可惜带属性的杏花陈酿每天只能做5坛，今天的份全都卖掉了，以后也要留着在游戏里换金币用，不然应该拿出来看看效果的。说是答应你重回学校，你什么时候跟我太爷认识了？不告诉你。邢大春，你办完事情快走吧，我已经跟顾班约了饭了，你怎么这个时候捣乱？黎璎珞气急败坏，他好不容易和顾正阳重新联系上，邢大春这个大电灯泡太气人了。吃饭我也要吃，虽然我不喜欢你，但是不得不说你的烧烤还是有一套的。邢大春想到太爷爷跟自己嘱咐的话，让他跟顾正阳拉好关系，让他讨点什么酒来着，想不起来了，但是太爷爷就是家里老祖宗，他能不听吗？虽然以前跟顾正阳闹得挺僵的，但只要他死缠烂打，顾正阳怎么也都是自己老同学，帮太爷爷要点什么酒应该也不难。顾正阳哭笑不得，但是想到今天还了房贷，心情好，倒也不为难邢大春。而且同学半年，邢大春什么人他还不了解，嘴上成天这样那样，实际没什么坏心眼，就是打不过自己，在其他方面找茬。再说现在看在邢爷爷的份上，他也不会再计较以前的事。他轻轻摇头，拍拍邢大春肩膀：“行吧，大侄子，来都来了，上楼。”什么大侄子？邢大春都要跳起来了，从哪论的就开始占我便宜？我管你太爷爷叫爷爷，自然就是管你爷爷叫叔叔，管你爸爸叫大哥。你说你管我叫什么？大侄子啊！顾正阳吃我一拳，他刚挥出拳头，就被顾正阳一把抓住，往上一折，瞬间邢大春眼眶一酸，哀嚎起来：“哎呀呀，疼！顾班轻点，活该！”哼！黎璎珞在旁助阵，顾正阳松开手，哈哈大笑。说起来，半年过去了，他还从未真的这么开心过呢。第19章，各职业晋级。这是什么味道？好香啊！刚一走出电梯，一股香气迎面扑来，正是炙烤野兔的香味。昨天邢大春没在这里，自然是不知道顾正阳在秘境门口卖炙烤野兔的事情。是炙烤野兔？顾班，你又帮我准备了，就当是为你准备的吧。顾正阳也没有其他省事的法子招待客人啊，而且他本来也要这么吃的。黎璎珞眼睛一亮，一想到那烤兔的味道就口水直流，还以为是顾正阳特的给他做的。炙烤野兔，游戏里的那种吗？不会吧，这味道怎么那么像？邢大春有些不服气，顾正阳怎么总是能做出他想不来的事？在学校里，他就一直都是顾正阳的手下败将，现在顾正阳都辍学了，连烧烤都能做出花来，这也太不公平了。跟你有什么关系？你现在人也见到了，东西也拿来了，赶紧滚吧！黎璎珞挥舞小拳头，对邢大春的到来感到分外不满。他好不容易和顾正阳有个单独相处的机会，电灯泡。顾正阳揽过邢大春的肩膀，笑道：“大侄子，不要跟女人一般见识，叔叔给你准备了好吃的。”走开，谁是你大侄子啊？邢大春要哭了，有你们这么合伙欺负人的吗？哇，顾班，你家里也很大吗？顾正阳叹气，3室2厅，宽敞倒是不错，但是他之前被父母这栋房子的房贷压得喘不过气，幸好现在都是过去了。来到餐桌前，上面已经摆好了4只烤兔。哇，我可以先动吗？黎璎珞刚一坐下，2只小手就搓了起来，看着那只烤兔子口水直流。吃吧，随便吃。顾正阳笑着将透明塑料盒全部打开，香气愈发浓郁。这东西目前是金疮药之外性价比最低的道具了，怎么吃也不会破产。黎璎珞直接端了一只在自己面前，伸手就开始撕兔肉。我也尝尝。邢大春刚想去抓另外一只兔腿，却被黎璎珞拍开，吃另外一只去。邢大春撇嘴，哼，女人不跟你一般见识。说完也端过来一只烤兔，撕开一只兔腿塞进嘴里。这味道真的跟游戏里一模一样。顾正阳，你怎么烤出来的呀？邢大春边说边往嘴里塞肉，但是5、6口后突然停住，他感觉到了一股气血正从胃里升腾，这是带气血的灵兽肉。
我怎么不知道哪个秘境产兔此类灵兽？黎璎珞笑眯眯的，嘴巴咀嚼着兔肉，一手拿一只兔腿，就等着看邢大春的笑话呢。看他停下来，惊讶的望着烤兔，眼睛瞪得溜圆，黎璎珞就哈哈大笑，哈，顾班，你看他的表情，我第一次吃的时候也这样，哈哈。行了，吃你的吧，大侄子，多吃点，过了这个村可就没这个店了。谁是你大侄子？顾正阳，你不要占我便宜，吃不吃？吃，哈哈。邢大春和黎璎珞一人吃了一只野兔，又平分了另外一只，这才3两口扒拉一碗米饭，心满意足。临走的时候，黎璎珞拍着自己的肚子，满脸懊恼，不停地翻着白眼瞪邢大春。什么啊，好不容易独处的机会，这次彻底搞砸了，下次还找什么理由约他？8点半送走2人，顾正阳望着空荡荡的餐桌笑了笑，飞速收拾了一下，就躺在床上刷自己的网店评论，准备时间到了就进入游戏。他小店里的东西已经空了，唯一一个商品兔毛软甲下面的评论却一层层的叠了起来，真的是带有非常好防御性的内甲。刚才我已经用匕首试过，完全无法穿透，防御性非常棒，能够抵挡用力刺穿的一击。鉴定完毕，5万块值得拥有。小仙子推荐的，这次他没有骗我。本来以为是 UP 主掐烂钱，现在发现真香。兔毛软甲很好看，样子和游戏里简直一模一样。我们 cos 俱乐部开始重点关注这家店了，赞赞赞！怎么不上货了？我只想买一个看看，没想到这么好，还想给我爸妈再买一件啊！一人血书球继续上货，90多条评论，全数好评。顾正阳心满意足地关上网页，内心无比平静。这家店算是被盘活了。其实按照现在的快递机器人速度来说，炙烤野兔这类熟食也是可以通过网店出售的。可是他已经在现实拿出了炙烤野兔，就不在网上卖了，很容易被身边的人知道这家网店是他开的。简单来说，他将自己的游戏道具现在通过3个渠道销售。第一个是服装类，属性很低，但是样子很花哨的那些就在网上出售。第2个渠道就是武者公会，是凡带属性的武器和装甲，还有药品，需要鉴定师鉴定的，以后都通过武者公会来售卖。第3个就是熟食类，自己吃也好，拿出来送人也好，最好不要和另外2个渠道交叉，主要还是不想让人知道自己是谁。以后可能还能发展一下另外一个马甲之类的。总之，我顾正阳只是个武校平平无奇的学生罢了，那些什么熟食和武器都与我无关。晚上9点，新世纪准时开服。在上线好友栏里，黎璎珞已经上线了，邢大春也在他上线第一时间发了一条好友申请。通过后，黎璎珞将他们2个拉进了一个聊天组。直面灿阳，吾乃邢霸王。顶着这名字玩奶妈，大侄子你也很有新意。顾正阳点开邢大春的资料一看，他竟然是玩的圣颜，和他性格不太符合呀。吾乃邢霸王顾正阳，我说了不要叫我大侄子，我玩奶妈还不是怪黎璎珞，他非要我奶他。柔弱小樱花，顾班，正阳哥哥，他污蔑我。顾正阳眉梢跳动，看了眼黎璎珞的资料，力士。璎珞，你这个职业也很意外啊，扛个斧头还顶着柔弱的名字，黎璎珞也是个妙人。力士是满级之后2传才能选择的职业，1传时候是没有的。血后防高，暴力输出，就是比较吃奶。难怪璎珞会怂恿邢大春玩圣颜。柔弱小樱花，顾班，其实不是这样的，你要是一开始就玩，我绝对去选圣颜，全力支持你。吾乃邢霸王，你够了呀，狗粮非得塞嘴里喂吗？有没有必要啊？顾正阳见这俩活宝斗嘴，哭笑不得，简单打个招呼，拒绝了他们要带自己升级的好意，就关掉了对话框。最强剑客龙啸天发来组队邀请，您已拒绝。最强剑客龙啸天，干嘛呀？又拒绝我？在哪里呢？我带你去升级啊。没空。顾正阳已经打开背包，再打开交易行，买了一批基础材料，开始搓起了生活技能。来吧，我们去摸新本，带你刷一次。新本？我一个刚转职的小号，你带我去新本躺尸吗？你能在新手村摸到生活技能，幸运值肯定满点啊。我今天想升级装备，就差一块冰心石了。你就来当个老板嘛，我们一队7个人，绝对把你喂得饱饱的。帮我刷出一块冰心石，我给你100金币。没兴趣。顾正阳关掉了私聊，龙啸天再次发来数个感叹号和问号，统统被顾正阳无视掉。升级是什么？哪有搓生活技能，赚钱赚金币来得快？再说跟着任务跑很容易就升级了，大部队都领先了半年，他还赶那个进度做什么？背包里兔皮软甲低阶金疮药全都没了，一些剩余的材料顾正阳简单的合成了一下，顺利的将纺织、药师、厨师3个生活职业从见习提升到了初级。杏花酿不同于杏花陈酿，材料很好获得，售价又便宜，
为经验是有一点亏损的，但是做出来的成品，回头在现实里看看，可能也会有销路。他就打开了交易行，买来了酿酒材料，跑到隐藏职业酿酒师这里，悄无声息的练级，做出了一组共100坛杏花酿，顺利的将见习酿酒师也晋级成了初级酿酒师。同时，又把每日限购的5坛杏花陈酿材料购齐，暂时没有丢交易行，准备明天拿到现实尝试一下。而后，他又陆续跑了冶炼、锻造、鱼塘，将剩余的3个职业也都练到了初级。说起来，生活职业是真的熬人，6个职业加1个隐藏职业，全都刷到初级，硬生生的让他刷了3个小时。全都提到初级后，他的背包里就又多了一批游戏道具成品。除却前4个已经在现实试验过的道具，背包里又多了数组玄铁锭、紫色品质、玄铁长剑、紫色品质、宏伟鲫鱼、紫色品质。同时，玄铁锭对应的玄铁长剑、玄铁弓箭等配方也在见习锻造职业页面开放。宏伟鲤鱼对应的松鼠鱼体能加50，紫色品质也在见习厨师一册也解了锁。一旦位列紫色品质，材料的获取难度就加大了。而这几款是唯一可以在交易行买到，又能快速增加经验的单品材料。刷起来很简单，除了有一点点费钱。没关系，明天早上全都提现拿到现实里卖一下试试去，总能回点血的。做完这些，已经快到12点了。顾正阳伸了个懒腰，精神抖擞地打开了任务面板。好，开始刷任务。我要跑新丰村的任务线了。第20章清风派令牌。您好，侠士，我这里有些忙不过来，请你帮忙送10桌餐，可以吗？少侠，后厨的水缸满了，请您帮忙去井边打2桶水吧。嗨嗨，年纪大了，打不动锤子了。少侠，你帮我锻造2块玄铁锭吧。新丰村主线就是从10级到20级地图，20级之后就要转战清风山，去清风派地图做任务。历经隐藏任务和隐藏职业，顾正阳已经13级。新丰村里的任务全都是和灾后重建、NPC 村民的生活息息相关的，也都非常生活化和简单化，只需要从村子里跑几遍，做些简单任务就行。顾正阳的等级也迅速从13级升至21级。顺着任务，他就来到了清风派。清风派的任务就少了，只有3个。其实这些任务主要目的就是认识技能 NPC 和让玩家把地图熟悉一下。这时，就见清风派里一个叫做外门弟子李阿大的人来回的跑动，嘴里喊着看见队长李阿三了吗？他下山巡逻，怎么整队人都不见了？ NPC 头上没有感叹号，顾正阳也在论坛里看见过，大家都觉得他这里应该有任务，但是怎么拦住他都不说。这时，顾正阳的灰色面板跳动起来，机缘任务，该任务有唯一性，任务失败则消失，请做好战斗准备，寻找魔灵附体的内门弟子李阿三，杀死魔灵。任务奖励：清风派令牌，可召唤5名和自己等级相同的清风派 NPC 共同作战。令牌，顾正阳纵观论坛一整年，也没有听过谁有令牌这种东西。可以召唤 NPC 作战，那只要召唤的 NPC 给力，以后就不用组队了呀。不过这个20级的任务显示需要做好战斗准备。顾正阳看了看身上的装备，全都是任务装，怕有些不够看的，先接了任务再说。顾正阳来到李阿大身边，果然他头顶多了一个灰色感叹号。李阿大，我去帮你寻找李阿三。少侠，是你啊？那好吧，请你一定帮忙。说完，李阿大色给顾正阳一件染血的衣服。少侠，这是我3弟消失前在他巡逻的路上找到的，请你务必帮我找到李阿三啊。您已经接受任务，寻找李阿三。接了任务后，顾正阳再打开地图，就看见地图上有一个红点在一闪闪的跳动，这里应该就是任务地点了。红点的位置在清风派与新丰镇交界处，那是一条官路的岔道口。顾正阳来到这里，他现在穿着清风派剑客见习弟子的套装，手持玄铁长剑，战斗值达到108点，防御值180点，技能就是基础剑术和基础轻功，和其他玩家21级时没有什么两样。村民们的大英雄称号带来的是经验10倍和掉率10倍，对战斗也没有增益，所以他心里有些虚，生怕这只魔灵太厉害，要是不小心放走，就错失了机缘任务。正当他准备去交易行搜搜有没有合适的一次性道具时，突然手中染血衣服飘了出去，落在旁边的树丛上。树丛下面露出一双穿着靴子的脚，青白花的刺绣上染满了血迹。您已经进入战斗状态，发现李阿三的死尸。行吧，这次没有回头机会了。顾正阳手持长剑做格挡状态，往前慢慢走了2步，就见李阿三的尸体浑身黑气缭绕，被生人气息一击，竟然坐了起来，举起双手窜向顾正阳。叮！李阿三尸体仿佛金刚打造，撞在顾正阳格挡长剑上，发出金属轰鸣。叮叮当当！顾正阳基础剑术挥动出了残影，用自己最快的速度舞动，但是还是频频落入下风。
339、340。顾正阳的伤害大概在300多点，但是李阿三的 HP 条上挂着蓝边，精英怪足有3倍 HP， 5000左右。他自己的 HP 只有500多，李阿三摸一把就去了一小半，顾正阳几乎是无缝衔接喝药才顶住不到。这时顾正阳往后退着退着，突然脚下一空，竟然跌进了清风派防御壕沟里。壕沟极深，李阿三被魔灵侵染的尸体趴在上面被卡住了，他掉不下来，但是顾正阳也出不去，和李阿三之间的距离正好是长剑够不到的范围。糟了，这样早晚会脱离战斗，放跑了怪任务肯定失败啊！顾正阳连忙想找地方爬上去，可是壕沟就是为了御敌，根本无法攀爬。要是我的火球术能用就好了。他卡在那里，正好可以攻击。瞬间，一团巨大的火球击出，砸在了李阿三的身上。392，灰色的简血数字跳出，是提现系统。顾正阳顿时想到上午他学的那本火球术，在游戏里学的技能，现实里也能施展，而把技能带出现实里学了，游戏里也能施展，那可就太好了。这样打太轻松了。接下来就是顾正阳单方面的虐怪了，一个个火球连成了线，顾正阳兜里的小蓝药多得数不清，从一瓶瓶喝红药转成一瓶瓶喝蓝药，灵力直化作攻击，疯狂砸在李阿三身上。他被卡在壕沟上，上半身探进来，下半身出不去，双爪又够不到顾正阳，只能愤怒的哀嚎。谁能想到压一剑客还会丢火球啊？这不是欺负魔吗？5000 HP 看起来长，但是一旦开始进行单方面输出，很快就不够看了。顾正阳最后一个火球丢出去后，李阿三终于消停了，他的尸体瞬间化作片片燃烧的炭灰，落入壕沟，同时也掉落了一个令牌。恭喜您完成了任务，杀死魔灵化的李阿三。恭喜您获得经验值5000点。恭喜您升至22级。恭喜您获得了任务奖励清风派令牌。任务一完成，壕沟外面就传来了李阿大哭泣的声音。任务动画被激活。我的三弟啊，你命好苦，哥哥来送你回家。喂，你先别走啊，把我弄出去行不行？喂。顾正阳待在壕沟下，发现 NPC 只按照设定好的程序走，根本不理他。这可咋办？怎么出去？拿起手中令牌，顾正阳沉吟片刻。只能这样了。这令牌能召唤5个清风派弟子，就算是叠罗汉也能把我送出去吧。顾正阳自己也没想过，他第一次使用清风派令牌，竟然是为了爬出壕沟。第21章，令牌真好用。使用清风派令牌，顾正阳有些尴尬的丢出令牌，道具若是有灵，肯定觉得我不要面子。瞬间，5名头顶空荡荡、没有名字的穿着清风派外门弟子服饰的 NPC 出现在他周围。只是壕沟里太窄了，这5个 NPC 只能挤在他周围，硬生生在壕沟里站成2排。顾正阳努力地爬到了其中一个 NPC 的头顶，这才够到了壕沟的边缘。抱歉了。踩在 NPC 的肩膀上运起基础气功，顾正阳终于跳出了壕沟，累得满头是汗。真抱歉 NPC 大哥们，没办法才这样做的，抱歉。顾正阳收起令牌，召唤的 NPC 也随之散去。他左右瞧瞧，周围没人看见，这才放心。令牌是大，他还没见谁刷出过这样的道具，暂时不被人看见比较好，不然满世界都是满级大号，看见他一个小号拿着宝贝，还不得整天追着他砍。清风派内，顾正阳将最后一个门派任务的道具交完，这个地图算是刷完了。当然每天还有固定循环的门派任务，每天可以获得100左右门派贡献点和拢共10金币的任务收入。门派贡献点可以去门派商人那里兑换门派道具。说起来，门派道具里面只有武器值得兑换，但是需要3000点门派贡献，而属性也只和毕业装备的属性差不多。这样算下来，得刷1个月门派任务才能换来，那个时候玩家早就换好的装备了。所以门派贡献点现在完全处于无用状态，里面的装备道具都没人兑换。刷门派任务的动力就是每日的10金币收入了。顾正阳打开了门派商人兑换列表，第一眼就看见了一个让他满脸笑意的道具：清风派门派服饰套装，灰色品质，需要门派贡献点1。这玩意大家都会买一个穿着玩玩，但是很快就丢掉了，因为太普通了，1点贡献值就能买，卖的时候一个铜板都卖不出，还要占一个格子的背包，只有个象征意义。但是对顾正阳不一样啊，清风派门派服饰全身都有精致的青线刺绣，样式古朴，美轮美奂。虽然毫无属性，极其垃圾，可是它漂亮啊。这个漂亮在游戏里没用，但是在现实里有用啊，而且是游戏里颇具有象征意义的服饰。这游戏的设定就是大家都是从清风派走出来的，每一个人都知道清风派这件衣服，所以拿到现实里去卖，那就是稳定不亏的路线。贡献值嘛，反正每天都要刷100多，平均每天100件，量已经不少了，
简直是最适合他网店的常驻商品。买！顾正阳直接输入100，买了一组清风派门派服饰，贡献值还有50点，但是没必要再换，再换就得再占个格子，没意义。没属性的衣服在现实里也只能出售成衣价，1000块钱到顶了，但是却是非常正当的，不怕引人怀疑的商品，是个超棒的稳定收入来源。坐在村庄边缘，顾正阳拖着腮帮子考虑下一步方向。现在清风派和新风村的任务全都刷完了，他的等级也只有21级，20到30级的练级点在清风山往东的一片平原上，名叫风啸平原，他需要穿越平原升至30级才能接下一个任务。这时他打开技能列表，顾正阳看见自己的灰色面板瞬间弹出了7个任务。好家伙，果然新风村的油水还没捞干净啊！打开一瞧，纷纷是新风镇其他 NPC 商铺的机缘任务，从头到尾分别是厨子张大刀树林里古怪的声音，仿制绣鹅灰狼的头层皮，药铺郭生药师的心头号，冶炼没见过的金属，锻造一把特殊长剑，钓鱼跳龙门的绿鲤鱼，喃喃的猴酒。这几个机缘任务对应的奖励配方分别是酱香鹿肉，恢复全部体能，灰狼全甲，防御力加30，终极金疮药，3秒内恢复 HP 500点，合金锭，合金长剑，战斗值加100，绿鲤鱼，猴酒，灵力值上限增加20点，只限第一次使用。而这些道具所需的材料都得去风啸平原上采集。正好，顾正阳跳起身来，重新变得动力满满。提现系统的任务和游戏任务不同，大部分不需要和 NPC 有交互，这些任务也一样，顾正阳只是在面板上接受，回头完成任务也可以随时交任务。提起长剑，顾正阳走出新风镇，顺着小路跑向风啸平原。刚来到风啸平原，顾正阳就看见了一望无际的大草原，上面只有低矮的灌木和草丛，几乎没有玩家在刷怪。梅花鹿 LV20， 灰狼 LV25， 野猫 LV15， 草原血狼 LV30， 平原上遍地都是。顾正阳一个冲刺，刺中一只野猫，590。野猫跳出了个巨大的伤害值，2下就被刺死。只是经验值已经非常少，只有可怜的108点。野猫是森林里古怪的声音任务怪，需要刷50只。这任务虽然不难，但是需要量太多，而且除了任务奖励，经验值回报少得可怜。对了，令牌。顾正阳顿时激活清风派令牌，唰的一下，5名20级清风派外门弟子刷新出来，环绕着顾正阳做出防御姿势，长剑对外。目标野猫，5名 NPC 都是自主攻击模式，只在顾正阳身边5米范围内活动。顾正阳选定了目标，5个 NPC 立刻冲出去开始攻击。他们的攻击速度有些慢，伤害值也只有顾正阳一半，要不是对野猫有等级压制，被野猫磨也磨死了。但是有5个人呢，原本顾正阳得刷半个小时，但是现在他只需要转圈圈的补个刀，有 NPC 在附近引怪，不出5分钟，任务就完成了。恭喜您完成了任务，森林里古怪的声音，获得配方酱香鹿肉，紫色品质，食用后10分钟内战力值提升 50%， 体能恢复100%。竟然是加 buff 的食品，战力值提升1半。虽然只有10分钟时效，但是这正是刷副本开荒必备道具啊。这种材料主要是浪费体能，采集起来不费劲，所以卖的都是体能价，1银币1只。顾正阳迅速将下一个练级目标放在20级梅花鹿上。鹿肉的用途还有一个配方叫做美味大补肉汤，只是恢复体能值用的，味道很好，但是价格很便宜，一份也就10银币，也可以用来刷厨师经验值。交易行交易量极小，且出货缓慢，很多搬砖党只在钓鱼的时候顺便刷鹿肉。往平原深处奔去，周围的5个 NPC 开始自动寻找猎物，而顾正阳就蹲在他们后面采集猎杀的梅花鹿尸体，获取鹿肉。这样的待遇也没谁了。 NPC 开道，刷任务升级2不误。任务要求猎杀梅花鹿20只，采集鹿肉10个。有 NPC 帮助，顾正阳直接采集了50个鹿肉才停下来，同时他的等级终于在梅花鹿的哀鸣中提升1级。恭喜您升至22级。打开制作页面，顾正阳领取任务配方后就制作了一份酱香鹿肉，同样属性增加 50% 战斗力的药品，交易行里售价是1金币。只加 buff 的消耗品还是不如一次性增长上限的食品贵，只可惜像杏花陈酿那样的提升上限东西限购，鹿肉不限购，但是太便宜了。顾正阳微微摇头，这种在交易行就能买到材料的配方，超过1倍的利润就算好的，像酱香鹿肉这样90银往上利润的，哪个都是满级配方。他已经占尽了配方便宜。总体来说，1银币成本不管放在游戏还是现实都很赚。接下来没见过的金属和没见过的长剑，这个就是30级以上野怪地图能够出现的金属特殊合金。顾正阳见到就挖，已经挖了3个了。长剑则是基于合金矿上的锻造任务，也可以先放在一边。
药师的心头号其实就是配方中主材料动物血，这个也是在杀怪的时候有概率掉落，掉落率不高，价格偏高，交易行一个在50银上下。顾正阳刷了半天，梅花鹿也没见着。最后剩下的灰狼的头层皮、灰狼内甲、绿鲤鱼、猴儿酒4个配方任务没有做。绿鲤鱼在平原深处的淡水河里，猴儿酒是过了平原进入云雾山才能找到，这2个一时半会都无法完成，所以剩下的目标就是猎杀灰狼。顾正阳望着自己升级后跟着升了1级的5个 NPC， 一指灰狼群，上吧，皮卡丘！灰狼 LV25 正适合升级。在几个 NPC 冲出去之后，顾正阳先搞定一只残血野狼，然后开始在后面剥皮。有 NPC 帮忙真好啊，可以摸鱼混经验了。NPC 任劳任怨，不分经验也不分钱的，这不比组队升级强啊。第22章1秒寿光。不知不觉官服的时间到了，顾正阳最终只是把灰狼任务完成，获得了配方，然后就在复刻风波。炙烤野兔，您还想要这个？您哪还缺气血灵石，犯得着等我吗？顾正阳哭笑不得，这老管家有点意思。那怎么能一样？炙烤野兔的味道太难得了，和游戏里一模一样啊！我在游戏里吃那么多，就是没有在现实里吃一只过瘾。我这边现在还真有，您看，我给您用快递机器人送过去。哎呀，那太好了！不要给我半价了，这些东西你弄来也不容易。你现在有几只？我这边人有点多。你要几只？我还真不少，10只可以吗？可以。好，我给你发过去地址，等你的机器人了。电话挂断，顾正阳瞬间接到了讯息提示：您的通讯金卡收到款项40万元。顾正阳笑着摇头，这些人的钱是真的好赚啊。不过这也只是因为他有了提现系统，要不然怎么可能赚到这份钱？黎家庄园内，黎璎珞撅着嘴气鼓鼓的坐在客厅里，一身黑白睡衣穿在身上显得极其冷艳。璎珞，爸爸不是不让你谈朋友，只是你这位顾班实在是……对面沙发上一个哪怕是家居服也极其考究的中年男子，柔声细语的小声的劝慰着，生怕语音中了让黎璎珞更生气。穷是吗？爸爸，你太不了解他了，他不可能穷一辈子的。再说，谁说谈朋友了？我只是暗恋罢了。他还没怎么正眼瞧过我呢。黎璎珞越说声音越小，然后最后又变成撅着嘴生闷气。什么？他还不正眼看你？我黎雄的女儿绝对是要嫁给世间顶级的无敌强者，就他凭什么不正眼看你？爸，你看你又这样大嗓门，我为什么到现在都找不到男朋友？难道你就不想想吗？找什么男朋友？找男朋友，小小年纪看不透男人好坏，不要被人骗了。看我以后嫁不出去你怎么办？王家伟管家站在一旁放下通讯器，笑呵呵地望着自家小姐和老爷顶嘴。其实今天购买这些炙烤野兔，很大原因是因为黎璎珞，也是黎雄的吩咐。黎璎珞昨天来找顾正阳，被他父亲发现了，自然带回去的那半只炙烤野兔也充了公。黎璎珞不得不说了顾正阳的事，也想帮他一把，看看能不能让他重新复刻，干脆跟爸爸也摊了牌。反正暗恋又没什么错。谁知道黎雄在游戏里就嘟囔了他一夜，大早上的还要让管家王叔去找顾正阳买炙烤野兔，看看他是不是真有这个手艺。再说只是会烤兔子，他也不能就把女儿给出去了呀。一个男人在这个社会里没有强壮的武者身躯，没有扎实的家底，怎么可以把他女儿拐出去？就算他同意，黎璎珞的3个哥哥和2个弟弟也不会同意的。是的，黎家一共5个男丁，只有这么一个宝贝闺女，要是真的碰到磕到，谁负得起责任？但是偏偏这问题就出现在是黎璎珞暗恋人家，要是男方骚扰黎璎珞，他们完全可以叫出来把人揍一顿也就算了。现在他们不占理啊，打人也得有个理由对吧？总不能说我闺女稀罕你，你就得挨我的揍，那也太不讲理了。我女儿怎么会没人要？乖乖璎珞，回头爸爸给你招来全世界最厉害的年轻人，保证你满意。哼，爸爸，你不要再说了，我可不想听你说什么找个无敌境家族的孙子之类的人，我不听我不听。就在这时，几个机器人从外面飞了进来，直接落在了门厅。门厅自动检测仪启动，确认这些物品正常后，就通知了王管家。王家伟推了餐车进来，10盒炙烤野兔散发着香气，整整齐齐地落在上面。只隔了几分钟就送到了，餐盒还都烫手呢。老爷，炙烤野兔送到了。黎雄这时也是刚出游戏，肚子空空，饿着呢。这香味一飘进来，他立刻抽了抽鼻子，脸上露出一丝惊讶。嘿呦，真是一样的味道啊！快送过来！黎璎珞一把抢走推车，道：“这是我的，爸，你看不上它，你别吃啊。乖闺女，
你总得让我给他个考察期吧？再说，人家还未必愿意跟你在一起呢。爸，好好，我先吃点东西，咱们再商量。黎璎珞撇着嘴，亲手送上一盒，还帮自己老父亲打开了盒盖。毕竟顾正阳送来的炙烤野兔，他总觉得与有荣焉，好像这炙烤野兔是自己做的一样，其实兴奋着呢。这味道确实正宗，和游戏里的风味一模一样。烤兔入口，黎雄有些意外，兔子肉气血旺盛，味道做的也好，确实是不赖。4万1只也算便宜了。随后他开始想，兔子类的零售好像有10几个秘境都产，也不知道他用的哪一个秘境的兔子肉，怎么和游戏里的味道一模一样呢？算了，这也不重要。他们家平时吃的都是更高阶的零售肉，这兔子肉也就是解解馋罢了，是吧？他送我的游戏同款软甲，爸你也知道，我被刺杀那件事，防御力还不错呢。黎雄闷哼，问道：“这叫什么 ？cosplay 是吧？”算是吧，但是那件软甲是真的有效。王家伟只好接道：“是啊，普通匕首刺不穿，效果不错。行了行了，感情这事先放一放，但是这个年轻人，我同意帮他一把了。你也别老犯花痴，我黎雄的女儿怎么跟没见过男人似的？回头我给武校写封推荐信，就算不是武校学生都能给他弄进去。放心吧，只是你要注意距离，不能和他接触太深。我还得继续考察。”黎璎珞撇撇嘴，但是一想到重要目的也达成了，就不再纠缠这件事。他破天荒给了自己老爹一个笑脸，嘿嘿笑道：“好吧，那就谢谢爸爸了，我会自己注意的。”哼，油嘴滑舌。行了，吃吧。还有，叫你哥哥弟弟也下来吃饭，这么多兔子，够咱们一家人开火了。武校1年组教师办公室，早上8点，办公室里老师们已经上班了。现在学生放假，他们却依旧很忙。下一届新生就要入校，1年组要升入2年组，考核新生，给老生评定分数，还有秘境这次测试的结果都需要慢慢处理。这时1年组教室组长突然对顾正阳的班主任杨卓说道：“杨老师，顾正阳的复课事情我不同意，他已经半学期没有参与过学校教课，肯定跟不上。这样2年级联邦武校学生比赛的时候他怎么参与？他会拉低咱们学校整体学生的考核分数。赵老师，顾正阳在上半学年可是每门课都第1名啊，他现在想要复课是个好事。我觉得这个假期里补课，他未必追不上。你也知道需要补课，他怎么补？你来给他补吗？我补就我补。总之，我的学生我知道，他肯定不会影响学校荣誉。”嘟嘟嘟，电话响起，1年组组长接通，正是邢家那边给打来的。接完之后，他面色有些阴沉，没想到顾正阳能请得动邢家老爷子来当说客。可2年组的全国武校大比太重要了，随意让顾正阳复课，他的奖金和评称就没了。还没等他再说什么，这时又一个电话打了过来，是黎家。电话挂断后，这回年级组组长再也无法考虑拒绝了。黎家、邢家都是这片区域，甚至联邦内都挂得上号的有头有脸的大财团，他们为顾正阳求情，分量已经足可以压死他了。奖金没了事小，故意为难的话，可能连工作都没了。长叹口气，最终年级组组长赵老师无奈的松口：“好吧，我同意顾正阳同学复课一事，只是他必须得在暑假内把课程补回来，还有秘境名额，我也可以给他补一次。同样，狩猎获取分数，参与到同年级组的期末考评中来，这总可以吧？秘境，但是没有了大家一起行动，秘境里太危险了，顾正阳同学只能一个人去啊。这是我能想到的最公平的手段。杨老师，你要是再不同意，那么还是劝顾正阳熄了回来复课的心吧。”赵老师皱眉，这是必须的流程，要不然他怎么给顾正阳算考核分？要是他考核不达标，还可以由此找借口不让他参与这一届的联邦武校大比，这样既不得罪财团，能让顾正阳复课，自己的奖金也能保住了，一举两得。杨卓见再也无法劝说，只好应了下来。这时办公室的门敲响了，顾正阳竟然推门走了进来。我都听到了，他没什么怨恨或者难过，只能说心里太明白了，反而生不出异样感来。我会去秘境证明自己，只是我想现在就恢复学籍，我需要补课，得去校图书馆查些资料。赵老师听到他都同意了，哪里还不愿意？干脆利落的答应了，便叫杨卓班主任帮他办理手续去了。杨卓连忙走出来，关上门后安慰道：“正阳，别丧气，暑假还有1个月呢，我相信你一定能把丢掉的课程补回来。”顾正阳笑了，没有半点负担和难过，只是秘境考核和补一下课程而已。放心，杨老师，我不会让你失望的。第24章，
完美级破天玉气诀。顾正阳已经来了很久了，在办公室门外一直在听杨卓老师和赵老师的对话，所以很明白自己想重新复课，最重要的是证明价值。现在复课目标达成，他没什么可遗憾的，抓紧时间提升实力，去秘境试练一次，再把耽误的课程追回，下学期就可以正常上学。他没想到黎家和邢家的势力这么大，可以直接打电话叫武校的老师来改变决定。武校在联邦是一个很特殊的存在，肩负着从联邦公民里面选择天赋好的年轻人入学，将他们培养成出众武者的责任。在社会上，对武校学生都会有一定的优待，因为这些人就是联邦的未来。联邦对武校的管理也很严格，轻易不会为了谁而破坏规矩，这也使得武校师生都是一群特殊的存在，让普通人畏惧向往，让武者心怀慰藉，让联邦有了后续新生之力。黎璎珞和我本就不是一类人。顾正阳嘲笑了一下自己，今天还幻想黎璎珞穿着那深门派装，真是太糊涂了。这样的女孩，家中自然是给她早已设定好锦绣前程，怎么会为自己停留？上午9点，顾正阳已经拿回了自己的信息卡，通讯器上已经将他辍学前的学院积分复原了，还有102点。学院积分可以在学院内当作价值衡量货币来使用，在图书馆借阅读物，在考核馆虚拟考核，在学院交易行购买物品等等。这102分还是顾正阳屡次月考排第1累积的，已经是新生里不菲的身价。正阳，好好补课吧，手续现在办好了，恭喜你重新回到学校。杨卓老师满脸笑容，拍拍顾正阳肩膀。他对顾正阳向来极为欣赏，一直都惋惜顾正阳的离开，如今能解决困境，重返校园，他比顾正阳本人还高兴。谢谢老师。不必客气，我去忙了，你要加油。顾正阳直接来到了校图书馆，他手里有杨卓给他列的上学期学习的课程书单，有了这个，自己去图书馆找对应书籍就行。进了图书馆，重新将通讯器贴进刷卡屏，传来了嘟的一声轻响。欢迎您，高一班顾正阳同学。听见这熟悉的声音，顾正阳心跳加速了2分，一股酸楚涌上心头。总算是回来了。看着眼前熟悉的一切，顾正阳握紧拳头。父母死了，以后他未来的一切都需要靠自己争取。拿着书名名单，顾正阳直奔教材区。除却武课，武校的学生也都是从各大校区考上来的，文化课成绩也是考核里重要的一项，所以武校里没有太蠢笨的人，文化课也一直是武课外的重心。一共2门主课，3门副课，顾正阳都要在这1个月内学完。而后他还要完成武课的期末考核任务，前往黑甲虫秘境猎杀黑甲虫，将所有的课程书籍全都选出来抱在怀里。而后顾正阳还跑到了武者区，终于找到了能够解惑的书籍《武者进阶大全》。这本书非常厚重，里面囊括了武校的研发武技、武者的气血运转方式，还有许多杂七杂八的气血运用小窍门。顾正阳刚入校的时候就看过这本书，只是当时对气血和武者一知半解，没有看懂。这次再次借阅，希望能够研究明白。正在他准备离开的时候，突然体现系统跳了出来。机缘任务，图书馆武者区深处有一本残破的武技，多年来没有人能够修炼成功，请宿主前往角落里寻找破天玉气诀。等等，不对，我现在在现实里啊，怎么还会有机缘任务？顾正阳感觉自己已经全方位被灰色面板系统给加了 buff， 先去找找看。抱着一堆书籍，顾正阳来到了武者区任务指点的角落里。角落里只有一个类似报刊架一样的书架，很小，上面堆的都是没人收拾的报刊期刊，横七竖八的。顾正阳一本本的将这些报刊期刊按照时间排好，排了足有半个小时，才终于整理清爽。这时他总算发现了一本异常书刊，明显厚重与其他报刊。打开一看，就见这件报刊里面藏着另外一本书，封面已经有了时间的痕迹，变得脏污褪色，只露出了一个书名《破天玉气诀》。还真找到了。顾正阳翻了翻，发现这本书籍是残破的，里面有许多页数都消失了。您发现了破天玉气诀，获得心法残破的破天玉气诀。残破的破天玉气诀加。顾正阳心跳加速起来，后面的加号是灰色面板的专属，这是在告诉我他可以通过财富值增加等级。他顾不上许多，将这本破书收入背包空间里，然后打开虚拟人物面板，点了一下功法后面的加号。您消耗了财富值100万点，您的残破的破天玉气诀升级了，变成了完整版的破天玉气诀。100万！顾正阳有点心疼，他现在只剩下391万财富值，这次消耗完就变成了291万了，消耗起来也太快了。心法破天玉气诀加，怎么还有加号？顾正阳皱眉，有些不舍得，但是还是点了下去。您消耗了200万点财富值，升级了破天玉气诀，恭喜您，您的破天玉气诀升级了。
您获得了完美版破天玉气诀。喂，第一次明显是100万啊，这怎么消耗了200万？顾正阳的抱怨系统自然是不管的。此时他的财富值再一次跌落，变成了91万。好吗？300万就这么凭空消失了。打开面板，顾正阳瞧了瞧，他的破天玉气诀后面加号已经消失，前面多了一个完美级前缀。完美级的破天玉气诀。顾正阳盯着财富值后面的91万，沉默了足足1分钟，才长长舒了口气。现在就要看这个破功法值不值自己花的钱了。忍住激动，他将所有书籍抱起，来到了柜台上。文化课课本不需要消耗学院积分，但是那本《武者进阶大全》却消耗了他足足10点学院积分。关于武者的一切都是昂贵的，学院积分如果不是学生做的贡献分，想要用联邦币换，1分对应的是1万块钱。也就是说，这一本书光是借阅出来看就得10万块。幸好他品学兼优，考试和平日里获取的学分还算够用。带着这批书，他匆匆往家里赶去。第25章，进入黑甲虫洞窟。花了我那么多钱，我倒是看看值不值得。要不怎么说武者烧钱只是去了一趟学校图书馆，不算升级系统的300万提升功法钱，光10个积分就价值10万。顾正阳返回家中，将文化课书本丢在书桌，然后拉上窗帘，打开了书房灯光，这才将武者进阶大全铺在桌子上。进阶找到了，感触到气血就可以称之为见习武者，使用气血至如臂食指层次即可称之为一阶武者。一阶武者之后，气血分布全身，无法再次吸纳，需将气血打入4肢即可称之为一阶巅峰。4肢之后乃是淬炼血肉，称之为2阶，而后淬炼皮肤，称之为3阶。4肢骨肉血淬炼融合，称之为4阶，而后便是淬炼头颅骨骼，称为5阶，淬炼头颅经络为6阶，全身融合为7阶。此时武者即可不死不灭。8阶武者已成陆地神仙，9阶武者飞天遁地，10阶即是无敌圆满。只是7阶后的描述这里就没有了。寻常武者来说，能够淬炼至7阶就已经是至少几十年的光阴，早就有了自己的路，书本就已经无法教导什么了。淬炼方法：第一，低阶武者可吞服淬炼丹，再驱动心法，去掉体内杂质。但是淬炼丹等级越高，效果越差，3阶之后就已经毫无用处。淬炼丹顾正阳知道，学院商店内就可以买到，每人每月限购3颗，每颗10积分，也就是说10万块。顾正阳从来没买过，太贵了。像是邢大春和黎璎珞他们，平日里都是当糖豆吃的，平民和财团子弟差距从来都是非常大的。第二，可使用重力式高温式辅助心法进行淬炼气血。第三，吞食大量气血，看看是先突破还是先被撑死。后面的方法越来越不正经，顾正阳只好不再看下去。简单来说，气血非得和身体融合才可继续晋级。顾正阳光是提升气血，但是没有将气血与身体淬炼在一起，所以就卡在了一阶武者的瓶颈上。原来如此，那么接下来就是淬炼身体。顾正阳找到了目标，心中焦虑便消掉了。淬体最好的办法当然是坚持不懈的消耗使用淬炼丹，可是5效淬炼丹限购，就算顾正阳舍的钱，每个月也就只能买3颗，远远达不到他需要的量。那只能通过武者公会去秘境采集草药，然后交易给武者公会换取积分进行兑换，或者直接在公会的交易行购买，又或者直接成为炼药师，自己去炼。要是现实里我也能使用炼药师职业技能就好了。顾正阳只是感叹一句，就将这件事抛在了一边。炼药师那都是财团和世家掌控的职业，传承方法怎么可能外传？所以说野生武者太难了，资源全都掌握在别人手里，终其一生都在为别人打工啊。看看心得的心法如何？他又盘腿坐下，点击了一下体现系统里面的完美级破天玉气诀。在这个功法前，顾正阳只会大家都会用的炼体术和基础心法。刚入定，他的气血就开始按照一条陌生的经络运转起来，所到之处经脉堵塞，颇为艰难。可是这功法就像是开山辟谷一样，硬生生在堵塞的经脉里找出一条路来，就那样强行运转正常了。功法运转越来越流畅，而他那条生僻经脉的堵塞物也开始被排出体外。一个大周天过后，顾正阳只觉得畅快淋漓，气血活跃旺盛，犹如平时修炼几十遍。睁开眼，顾正阳双目金光一闪，太阳穴涌动，气血就要溢出来了。好家伙，这心法确实厉害。这时一股恶臭传来，顾正阳抬起手臂，就见皮肤表层凝结了一层黑色脏物，好臭！他连忙奔向卫生间，呼啦啦地冲洗干净，身体也跟着轻盈起来。打开面板，名字顾正阳，等级
一阶武者巅峰，财富值91万，技能火球术，心法完美级破天御气诀，气血120加。等等，气血突破了！我只是运转了1周天的破天御气诀，气血就突破到了120。顾正阳心跳加速起来，因为气血值后面的加号已经激活，他可以再次点击加号了。增加气血，气血加1，您的财富值减少1万点。气血加1，气血上限到达150点，无法增加气血。顾正阳连续点了30次，气血值又一次停滞在了150点上，财富值再一次狂跌，剩了61万。而这次他又运转了1周的破天御气诀，也无法再次突破气血上限。淬体丹或者晋级。顾正阳停下修炼，将目光放在了秘境上。能通过新获取的心法提升30点气血上限，已经算是不易。再往下晋级的希望就只能放在秘境上了。战斗才是突破的关键。看了眼时间，现在才上午9点半点，他还有一整天的空余时间。那么干脆抓紧时间去秘境。黑甲虫秘境是最低阶的秘境，天黑前就出来应该没什么问题。顾正阳整理了一下背包，食物、武器、药品，又穿上了那套灰狼内甲，然后还不忘记拿着学校用来计较考核的积分器。这东西算是一个小型飞行器，打开后可以飞在顾正阳身边，能够自动统计猎杀任务。原本顾正阳自己也不敢去的，因为门票就3000，他怕赚不回本钱。可是现在他有了游戏道具傍身、药品、装备，还会搓火球，只是区黑甲虫秘境应该不难。拼了！打了个车来到黑甲虫秘境广场，这里依旧人来人往，热闹非凡。顾正阳来到熟悉的摊位前，范正德、范叔叔正翻烤着2只黑甲虫，撒上孜然葱花，香气扑鼻。这本来是他的摊位，但是他有了提现系统后忙不过来，就把摊位送给了父母的老队长范正德叔叔。他本想上前说几句话，但是又沉默下来，转身直奔秘境入口而去。父母已死，这世上真正担心自己的人不多，何必平添他们的忧心？出来的时候再跟范叔说话吧。第26章，又见西门星灿。3000块，确定一个人进去吗？确定。好吧。黑甲虫秘境建议3人以上团队一起行动，警告过你了。首次进入秘境，这些协议你看一下。顾正阳站在秘境门口，守卫者调出了一份协议，传到了他的通讯器上。签上名字，你就可以进入了。但是原则上，我们不建议低于3阶的武者单独进入任何秘境。谢谢。顾正阳看了一眼，就是责任认定书，大概内容就是秘境之内是法外之地，生死自负。秘境广场上有材料回收中心，你从里面猎杀的灵兽采集的草药都可以直接在回收中心出售，价格和市场价一样。行了，进去吧。顾正阳刷完门票钱，又顺便买了一个1000块的车票。他还记得父母曾经说过，任何一个已经被人类公开的秘境都有修好的大路，从大路上只要携带门票，就能让路过的军方车辆将他们送回秘境入口。这可是能及时离开秘境的最好办法。所以这次的门票直接高达4000块。顾正阳心疼啊，他现在手里只有60万04000的联邦币了，花的也太快了。秘境入口就是一个蛋形光圈，顾正阳踏步迈入，瞬间眼前光影变幻，他就来到了一个黑黢黢的硕大洞窟里。洞窟内潮湿阴暗，入口处被扩充成了一个小型广场，洞壁上有挖掘的痕迹。里面有军方设的食品处，可以购买一些压缩饼干和瓶装水之类的物资，同样还有一处医疗点，可以紧急疗伤。一行字挂在顾正阳对面，此处只是入口，请往前行，出了洞窟才是秘境。顾正阳紧了紧肩膀上的背包，腰上挂着玄铁长剑，他在狼皮全甲外面套上了一身运动装，隐藏了一下装备外貌，背包里还放着法杖，心里多少有些紧张，毕竟他只是个16岁初入秘境的少年。这时一个人从后头撞了他一下，并将他推开。让让，别挡路。这声音有点熟悉，好像昨天听过。又是你。顾正阳抬头，可不还是西门家那个保镖。对方也皱眉，见到顾正阳颇为意外。一个清冷的声音从后面响起，呵呵，真是巧了。B级疗伤药的制作者先生，我给了您名片，但是您这2天并没有联系我。戴着墨镜，穿着一身黑色休闲装的西门星灿从秘境入口进来，看见顾正阳，他的笑容显示他有些不快。不知道我的药你们研究出配方没有？将他的药全都买走，无法流入市场，就等于断了顾正阳拥有回头客户的路。西门星灿有点损啊。顾正阳当然有些生气，说话也没有客气。配方正好还想找你问问。怎么，你一个人进入秘境的？你可知秘境之内无法无天？西门星灿走到顾正阳对面，
明明体内毫无气血，但是周围5个大汉为他助阵，愣是有一种气势滔天的感觉。顾正阳被他们注视着，却一点也不慌张。他反问：威胁我？说完，他打开了学院分发的秘境记录飞行器。这小东西和外面是有并联芯片的，可以同频传输影像。摄影飞行器已经将西门星灿几人拍了进去，西门星灿笑得更加灿烂。没想到还是武校的学生，只有学生考核的时候才会发这玩意。不过算你走运，可千万不要把这小东西在秘境里弄坏了。出去后记得给我打电话，我还想看看你的配方。顾正阳眼看着这些人登上了一辆秘境内的吉普车，扬长而去。他眯了眯眼睛，第一次感觉到了自己被威胁。西门星灿是吧？我记住你了。走出秘境入口的洞窟，顾正阳眼前豁然开朗起来。这是一片类似于地底丛林一样的地方，巨大的石笋高高耸起，犹如参天巨树，和天地之间相连，成为洞窟中的支柱。抬头望去，洞顶极高，没见过的藤蔓植物爬满了石笋，一有人走过，就会惊走一群飞舞的夜光小虫。石笋和石笋之间充满发光植物，暗绿色的灌木隐隐绰绰的在发光植物之中显得格外幽深。一条大路从地底世界中穿插而过，路边间隔不远就挂着一面红色旗帜。入目可见远处有一个营地，里面还有军绿色的帐篷，正是扎营的军队。秘境探险武者也可以在军营附近整修。这就是可以等待军车的大马路，可以直接将秘境各处的武者输送回入口处。西门星灿他们就是开车从这条路上离开，已经不见踪影。财团和世家进入秘境跟度假没有两样。西门家在黑甲虫秘境里还有一处营地，养着上百号工人在这周围采集草药。他们是丹药公司，草药源头当然要掌控在自己手里。顾正阳没有选择大路，而是直接进入了洞窟灌木丛中。隐隐绰绰的草丛后面正是一只手臂大小的黑甲虫。顾正阳虽然没亲手杀死过，却也处理过成千上万只了，对他们熟悉的很。嘶嘶！顾正阳刚刚走近，那些黑甲虫就已经迎面扑来，挥舞着前爪，试图钳住顾正阳。基础剑术，长剑划过黑甲虫的钳子，直接斩断，没有了攻击前爪。顾正阳将黑甲虫踩在地上，一剑刺中甲虫头，直接杀死。直至杀死了10只黑甲虫后，顾正阳就收了长剑，关掉了跟拍飞行器。杀黑甲虫只是为了完成学校考核任务，实在没有难度。10只黑甲虫直接收入背包，没了跟拍飞行器，顾正阳自在多了。这时他发现自己已经走入了灌木丛深处，眼前出现了一个黑甲虫聚集的小山包。不，那不是山，而是黑甲虫巢穴。黑甲虫巢穴通常都会建在灵隐草丛附近。灵隐草是淬体丹的配药之一，完整丹珠价值1000块。最关键的是，这玩意都是呈草丛样式，一丛最起码也要10几株，碰上了就是1万多块钱，顺手而为。顾正阳绕过黑甲虫巢穴，斩杀20多只黑甲虫，才得以摆脱那些烦人的虫子。在巢穴后面，他果然发现了一大片散发着莹莹绿光的灵隐草。发财了！目测这一大片灵隐草至少也要价值5万以上，这在黑甲虫秘境里已经是难得的丰收。可是当他正要采集，身后突然传来了一声吆喝：嘿，小伙子，这灵药丛归我们了，你还是一边玩泥巴去吧！哈哈！顾正阳直起身回头看去，2个中年男子捧着手，坏笑着望着他。这俩人一直在周围猎杀黑甲虫，应该只是贩售黑甲虫的贩子，顾正阳一直没在意。可是他们看顾正阳发现了灵隐草，就过来找现成的了。第27章反杀。你们想干什么？顾正阳佯装防御姿态，往后退了一步，看着那2人，却发现他们头顶冒出了一个灰色面板。警惕！对方对您怀有杀意。张力，一阶武者巅峰 ，HP 100%。王国良，见习武者巅峰 ，HP 100%。这就有点作弊了吧？我竟然能够看到现实世界的人名，还是因为对方有杀意才会显示？那名字还是红色的，这个提现系统有点猛啊！简直跨越了现实和游戏，成为了顾正阳自己的作弊器。干什么？小伙子，回家吃奶去吧！哈哈，还不赶紧滚！前面块头大的叫张力，后面那个瘦高个叫王国良，俩人加起来估计得有80岁了，却来威胁顾正阳。张力嚣张地喊着，手里拿着一把刀，就要戳在了顾正阳的脸上。2位大叔，有话好说啊！我这就走。顾正阳举起手来，往旁边挪了一步。那俩人见状哈哈大笑，但是那目光中的杀机并未消失。不用系统提示，顾正阳也知道这2个人不只是想抢这片灵药，还想杀了自己。毕竟这里距离秘境入口太近了，
他们不敢确定放走顾正阳，他回不回去外面喊帮手？再说，被军方的人发现杀人也是要坐牢的，只有杀了他，往土里一埋，谁知道有个人死在这里？走，我们让你走了吗？留下吧。张力笑容收敛，将长刀高高举起，直奔顾正阳砍了下来。可是还莫等他的长刀下落，一股清凉从胸口传来，紧接着一片温热的湿润沾染衣襟。他低头看去，不知何时一把短匕首已经戳入他的胸膛，直中心脏。只能说这匕首太锋利了，入肉之时他竟然都毫无感觉。顾正阳微微低头，眼睛向上挑起，脸上带着笑意，问道：是不是很快？张力想喊，但是血已经从喉咙涌出来，他手里的长刀当啷落地，回过头去。身后的王国良看见张力浑身是血，脸上笑容一滞，一脸的不可思议。您反杀张力，获得对方身上全部联邦币26475元。你啊！救命啊！王国良只有见习武者巅峰，他向来都是跟着张力混生活，一旦张力都被人刺中，他立马就吓破了胆，将所有气血都涌入双腿，向秘境深处跑去。武者向来逃跑的时候比攻击时候还给力，就在张力倒下的瞬间，他竟然已经跑出去了5米多远。顾正阳却不急，手里不知何时出现了一把法杖，气血一空，一团炽热的火球出现，带着燃烧的噼啪声响，直接击中了王国良的后背。负20% HP。和游戏里的数据化 HP 不同，现实里的 HP 显示都是按照百分比来的。一个火球并没有带去多少伤害，只是将王国良击得倒在地上。王国良愣了，这啥玩意啊？没听说谁家武者会发火球啊？可是还莫等他起身，顾正阳运起清风派基础轻功，人已经穿梭而来，一脚踩在王国良的后背，手中武器不知何时已经换成了玄铁长剑，直接从他身后穿过。王国良胸口一痛，本来正想起身，却已经死了。他的头往地上一跌，侧脸双目圆睁，一脸的不可置信。您反杀王国良，获得对方全部联邦币5000点。顾正阳此刻才大口喘气起来，心脏因为兴奋而剧烈跳动着。虽然这不是他第一次战斗，但是却是他头一次杀人。在父母去世的那一刻，他就知道他的身后没了依靠，所以想杀他的人，他只能凭借自己的双手亲自去杀了他们。武者一行只可前进，没有回头，他必须小心谨慎，才能在这样危险的世界里活下来。这二人是开车来的，一辆小型皮卡就停在不远处，上面已经堆满了黑甲虫的尸体。顾正扬手不见血的用背包收了他们的尸体，连地上的血液都被收起，看不出半点端倪。他们身上什么都没有，应该都在车上。顾正阳来到他们的皮卡车里，将车上的黑甲虫全都收入自己的背包。您获得了黑甲虫349只。而后他来到驾驶室，果然2个硕大的背包放在里面。基础疗伤药剂1盒，真穷，入秘境就买10个。外伤绷带、消毒药水、零食2份，没其他的东西了。顾正阳叹气，怎么比我还穷？他打开通讯器，俩人的联邦币加起来也就只有3万，只是不知道系统是怎么做到的，这些钱到达自己通讯器里查不出任何途径。看来没其他收获了，这些背包里的东西实在用不上。顾正阳游戏道具比这些强太多了，算了，除了这车可以先用用，其他的也没什么用。顾正阳叹气，将皮卡车也收入背包。若是回来的时候找不到军车，他就可以开车回来。要是能找到，就去秘境深处找个地方毁尸灭迹，消灭一切痕迹之后，他重新回到了林荫草丛，开始收割。刚蹲下，一个提示传来：是否采集林荫草？采集？本来顾正阳还想用铲子挖的，难道游戏里生活技能我也可以带到现实里来？顾正阳这一瞬间想了很多，但是很快就打住了。一步步来，切勿耽误了武者正途。他蹲下，3秒之后，一丛完整的林荫草就收集好了。这一丛竟然有12株，全部挖出来只需要3秒，这可比自己拿铲子挖快多了。不仅如此，林荫草的根须都没有伤到，全都收了起来。顾正阳开始飞速采集，很快就将这一大片林荫草全都采集出来，竟然比想象中多了3倍，163株，总价值超过了15万。同样，林荫草也只占用了一个背包格子，只是下面格子下面的数字在跳动。难怪武者都把秘境当作发财之路，这么一会，连草药带黑甲虫，他的收获就已经近20万。当然，要不是他自身实力够强，刚才就已经被人害了，别说钱，命都带不出去。风险和收获向来都是成正比的。顾正阳继续往秘境深处走，黑甲虫已经不见踪迹，而他也离大陆越来越远。按照学校考核规定，1年级新生的活动范围只有黑甲虫区域，不允许往里面走的。
到此，顾正阳已经可以返程了。可是他来秘境并不是奔着求财，是寻求晋级的机会。若是求财，去游戏里搓几件兔皮软甲，不比这赚钱快？20万才哪到哪？所以他必须继续往前去寻求生死战斗。第28章肉搏黑甲巨蜥。一辆皮卡疯狂地在秘境之中轰鸣前进，驾驶室里，顾正阳将油门已经踩到了底，地底植物释放五颜六色发光的孢子，跳跃而起，沾满了车厢。他已经前行了1个小时，彻底脱离了黑甲虫秘境安全区。不好！顾正阳猛踩刹车，前方出现了一条断崖，但是他的速度太快，已经来不及停下。没办法，他只好打开车门，直接跳了出去。车辆疯狂前冲，直接冲进了崖底。轰隆！爆炸声响起，崖底映起一片红光，显然是车子爆炸了。顾正阳叹气，多好用的一个交通工具，就这么完了。站在崖边，他顺便将那2人的尸体也丢了下去。算了，就当你们出了交通事故吧。毁尸灭迹结束，顾正阳拍拍手就要转身离开，突然他感觉到了身后有一双眼睛注视自己。他缓缓回头，却见一只黑色的类似于蜥一样的生物从崖壁下爬了出来。他一口咬中了顾正阳丢下的尸体，正在一口口的咀嚼着。一双金黄色的树瞳不怀好意地望着顾正阳，只是他一扭头就跑掉了，似乎这2个尸体已经让他吃饱了，没有再理他。正当顾正阳松了口气的时候，突然又一个脑袋从崖壁上探出来。黑甲巨蜥，2阶灵兽 ，HP 100%。灰色面板上一条血红色信息跳起，这是拥有杀机的提醒。怎么还有？这一只没有吃到肉，看见顾正阳后就闻到了人类的肉香，眼神瞬间变得凶煞，直奔他来。看来我得动动手了。顾正阳连忙拿出了玄铁长剑。黑甲巨蜥已经全部爬出来，体长足有2-3米，四肢短小，但是身体扭动起来，速度竟然极为迅猛，张口扑来。格挡！巨蜥嘴巴被弹开，但是舌头却甩了过来，上面倒刺根根分明。顾正阳连忙往后一仰，手中长剑刺了出去。负3%，这么抗造吗？他贴地一滚，一条尾巴闪电般甩了过来，咚！尾巴还是扫到了他的后背。一股巨力打得顾正阳全身气血翻滚，可是这一刻，他突然感觉到了被击打的地方，气血在和血肉融合，完美级破天玉气诀自行运转起来，气血在体内滋生，促进融合。有了，就是这样。他眼睛一亮，黑甲巨蜥就是他此行寻找的目标。那么，就来肉搏吧！顾正阳干脆将长剑收起，赤手空拳冲了上去。轰！调起全部气血，顾正阳一拳击出。硬是将巨蜥的皮肉都打得颤抖起来。负4%，负6%，负8%，不停的击拳挨打，用手臂格挡。顾正阳体内的气血在不停的翻滚融合，破天玉气诀更是疯狂运转，将这些气血带到他的身体四肢百骸。顾正阳像是一头越战越勇的野兽，身上已经挂了彩，时不时就被巨蜥的鳞片豁出一条大口子，但是他却越来越兴奋，只感觉身体里的力量不停增长，气血融合带来的效果简直出奇的好。黑甲巨蜥表皮很厚，顾正阳的拳头戳不穿，但是他的骨骼已经被顾正阳的拳力击得碎裂开来，尤其是4爪，2只前爪已经无法挥动，耷拉在两侧，尾巴也无力的耷拉下来，软趴趴的趴在了地上。恭喜您已经将黑甲巨蜥击杀，获得财富值2万点。顾正阳看见这条消息，这才收起拳头。死了，巨蜥真的死了！他竟然和一条黑甲巨蜥肉搏，硬生生将其用拳头打死了，心里有些得意之感涌出。再仔细看去，杀死巨蜥之后，竟然能够直接获得财富值。站定平复气血之时，他打开了系统面板。这么一看，顾正阳欣喜过望，气血值后面的加号变成了彩色，也就是说，他可以继续进阶了。气血54120加，也就是说，杀死一只巨蜥，他的气血流失已经高达66点，大半条命已经丢进去了。顾正阳连忙取出了低阶金疮药喝下，气血慢慢恢复到了满值。正在休息的时候，他突然发现深涧里面又爬上来一头巨蜥，也不知道这深涧下面有多少巨蜥，被车辆爆炸惊动后，又被顾正阳浑身浴血的味道吸引，这次竟然爬上来3头。顾正阳连忙起身，伤口在金疮药的帮助下迅速结痂脱落，身体也恢复到了巅峰。他看了眼自己的财富值，飞快地点起气血后面的加号来。您消耗财富值1万点，增加1点气血成功。您的气血已经增加至满额，无法再次增加。消耗掉30万财富值后，他的气血从120点上限提升到了150，再次到达了瓶颈。3头巨蜥飞速爬了过来，顾正阳浑身鲜血，伤口已经愈合，但是却露出狰狞的笑。来得正好，
他依旧没有使用玄铁长剑，而是赤手空拳冲了出去。这次不是巨蜥先动手，而是顾正阳主动挑起了战斗。新增加的气血让顾正阳力量大增，一拳轰出，哪怕是巨蜥也往后退了数步。咔嚓，一只巨蜥尾巴甩了过来，却被顾正阳一拳打断，哀嚎着逃窜出去。哪里跑？顾正阳原地起跳，基础轻功运起，从空中砸落，坐在那断尾巨蜥身上，一拳拳的轰在他头上。嗖！另外2只巨蜥攻击袭来，顾正阳往后一仰，双脚往下一踹，踏破身下巨蜥眼睛，人已经凌空翻起。脚刚落地，他便一拽面前一只巨蜥的尾巴，照着他的尾巴根部踹去，又断尾一条。眼前2只巨蜥已经耷拉起了尾巴，战斗力大减。最后一只巨蜥掉头想逃，顾正阳再次飞身其上，一拳拳的砸落。气血包裹着他的身体，却依旧砸破了皮肤，露出了里面骨骼。顾正阳的骨骼散发着淡淡的血光，气血包裹，丝毫不觉得疼痛。很快身下巨蜥就没了动静。鳞片割破了他的腿，脸上手臂包括拳头都受了外伤，骇然一个活生生的血人。他擦了擦嘴角的血液，扯着笑容来到最后一只活着的巨蜥面前，拿着玄铁长剑刺穿了他的脑袋。巨蜥对顾正阳最大的帮助就是尾巴袭来的距离，断了尾巴的巨蜥已经毫无作用。既然没了活动力，也无法陪练，那就干脆将他斩杀好了。第29章晋级2阶武者。斩杀黑甲巨蜥后，顾正阳顺势将4头黑甲巨蜥的尸体全都收了起来，生怕血气传出太远，再来几头就有些不够看了。一屁股坐在地上，打开面板，气血已经只剩下了3点，不停的闪烁，岌岌可危。咕咚咕咚咕咚，连续灌了3瓶低阶金疮药，他的身体终于开始缓慢愈合，伤口处痒痒的，快速肢解肉芽，恢复如初。低阶金疮药在现实里也能评级成 B 级药品，已然非常难得。他只是个1阶武者，足够疗伤了。金疮药恢复的只是他的伤势，气血却还需要食物才能补充。顾正阳拿出一只松鼠鱼，直接用纸巾擦掉了手上的鲜血，撕开鱼肉便塞进了嘴里。因为气血空虚，他的肚子像是3天没吃饭一样饥饿。这种饥饿只有气血食物才能缓解，不是吃多少米饭就可以填饱的。吃完一条松鼠鱼，气血终于开始缓慢补充起来，但是饥饿感还在，他不得不再吃一条。酸甜香脆的松鼠鱼在这个时候简直就是神仙食物，每一条能够补充50点气血。顾正阳足吃了3条，这才仰头躺在地上，大口大口的喘着气。累。伤口虽然已经愈合，但是刚才那种拼命搏杀带来的痛苦依旧徘徊在脑海里。皮肤上每一条伤口带来的痛苦仿佛依旧存在，哪怕他们已经愈合如初。这是顾正阳真正第一次搏命。哈哈哈！顾正阳仰头哈哈大笑，只觉得全身气血涌动，畅快淋漓。与此同时，气血面板上的加号彻底松动。您消耗了10万财富值，增加了1点气血，您的气血上限达到151点，恭喜您成为2阶武者。10万！顾正阳差点跳起来。1阶武者的时候，不是1点气血值只需要1万点财富值吗？怎么到了2阶，一下子翻了10倍？还莫等顾正阳点第2下增加气血，提现系统就传来提示：因您已经进阶2阶武者，现在提现系统即将升级，升级时间10小时。升级期间，被动功能不受影响，无法主动消耗财富值。系统升级。顾正阳点开人物面板，发现现在气血后面的加号消失了，变成了灰色。但是属于提现系统的背包功能、游戏背包功能都可以正常使用。看来只是主动消耗财富值增加气血这一项消失，其他的功能都不受影响。下午5点了，我也该出秘境了。晚上9点还要进入游戏。顾正阳进入秘境最大目标进阶2阶武者已经完成，就打算返回。游戏面板也无法增加气血，他现在实力稳定在了初入2阶的水平。拖着疲惫的身躯，顾正阳不惜消耗气血，往回快速奔跑。在他刚刚离开的时候，断崖上又爬上来了几只黑甲巨蜥。这些巨大蜥蜴抽动鼻子，仿佛闻到了空气中残留的气血，但是实在找不到目标，至少摆摆尾巴下去了。顾正阳连续消耗了100多点气血，终于在1个小时后，根据通讯器的地图来到了秘境中央的主路上。他连忙取出一只炙烤野兔啃了起来，在这里等待军方车辆。军方车辆来往并没有固定时间，但是只要手持车票，任何一辆车都会载他。黑甲虫秘境作为最低阶的秘境，里面被划分出了许多军队管理区，用来训练新兵，所以平日里往来车辆特别多。顾正阳只等了10几分钟，就见一队军用车辆从深处驶来，在车队的后面有一辆空的大巴，每次都跟随军队行动，专门用来承载落单的秘境探险武者。
顾正阳招招手，军队车辆飞速航过，大巴却停了下来。车门打开，他刚踏上去，车子就咣当关上大门，飞速行驶。这辆大巴也是改装过的，速度极快，很快就跟上了部队脚步，才降下速度。车子里人很少，大多都是闭目养神的休息。顾正阳衣服上全是鲜血，好好的衣服已经变成了破衣烂衫，露出了里面的灰狼内甲。灰狼内甲倒是很给力，一直没有破损，挡住了黑甲巨蜥的全部攻击。找了个空位坐下，对面有个武者不屑地看了一眼顾正阳，他脚下放着一个巨大的渗着血的麻袋，里面露出了2根黑甲虫的触须。那个武者得意地拍了拍自己的大麻袋，里面可能装了有20-30只黑甲虫。黑小子，怎么，是不是什么都没杀到，被区区黑甲虫追杀的这么狼狈？那样子像是把得意写在了脸上。一瞬间，顾正阳想到了背包里300多只黑甲虫和4只2阶灵兽黑甲巨蜥。再看了看对方的麻袋，顾正阳回了一个谦逊有礼且淡然的微笑。不能嘲笑人，这是老爹经常教导他的，所以要有礼貌有教养，不要回应那些蠢蛋。顾正阳随后闭上眼睛小憩，大巴车里再次恢复平静。对方只当他什么都没有猎到，感到心虚，就得意地笑着，还哼着歌，没再继续揭穿顾正阳的伤疤。汽车行驶了40分钟，终于回到了秘境入口。顾正阳被人司机喊醒，交上了车票，伸了个大大的懒腰，走下车去。回头看了一眼那个提着麻袋的武者座位，一滩污血流在了椅子和旁边的地面上，他身上的血也同样蹭到了座椅上面。所以他现在知道为什么路费需要1000块了。这车上每天都得堆积无数血污，光是清理也是一个让人头疼的事，价格高也是应该的。出了秘境已经是晚上6点半，顾正阳只觉得精神疲惫，没有再去窗口折腾回收草药之类的事，放在背包那些灵隐草也不会枯萎，明天再说吧。说实话，虽然他现在财富值只剩下了26万，但随便从游戏里提现一些道具，财富值就恢复了，兑换灵隐草这点小钱他还没怎么看在眼里。走出黑甲虫秘境广场，顾正阳来到卫生间，换掉一身血衣丢进垃圾桶，又取出了一身干净衣服穿上，这才来到马路上。出租车，车子停下，顾正阳依靠在后座上放松下来，仔细回想此次的收获，他的第一次秘境之行算是完美成功，终于可以回家了。第30章，灰狼内甲糖醋鲤鱼。一到家，顾正阳就将衣服全都扒了，冲进了浴室，仔仔细细地洗漱了一番。身上的血腥气粘着汗液，黏黏糊糊，难受极了。哪怕只是从广场穿回家的这身衣服还干净着，他也全都丢到了洗衣机里清洁。一身清爽过后，顾正阳又吃了一顿松鼠鱼，这才觉得放松下来。可是，一闭眼，还是满脑子杀掉的2个人，鲜红的血和黑甲巨蜥。他连忙戴上头盔，进入了游戏。若不是有头盔可以让意识进入游戏里，让现实的身体深度睡眠，今夜他一定是彻夜难眠。果然，一进入游戏，那种精神上的紧张疲惫就彻底消失了，他好像完全正常了起来。平原上入眼就是低矮灌木和荒草，一群群灰狼驱赶着梅花鹿，一条平原内河流淌而过。他正站在河边，滴滴滴，私聊信息再次闪烁。顾正阳反应了一会，这才打开。柔柔小樱花，顾班，你在哪呢？一起刷副本啊！吾乃行霸王，我和璎珞组了个队，可以带你一起的，别自己单刷了。而另外一条组队信息根本没有打招呼，依旧是最强剑士龙啸天发来的。顾正阳习惯性拒绝。龙啸天见他拒接，也没有再发，也没有谈私聊，直面灿阳，你们玩吧，我把地图任务刷完再说。柔柔小樱花，地图任务刷不刷都行的，等级上来把满级每日做了就好。顾班，来吧，我还没在游戏里见过你呢。吾乃行霸王，回个话啊！直面灿阳，我很多生活职业任务不做不行，每个地图都得刷2天。柔柔小樱花，生活职业，顾班，你玩生活职业干嘛呀？满级转职的时候转个输出高的，我给你当坦克，我来保护你。吾乃行霸王，人呢？直面灿阳，好，回头我把技能练满级了，去找你刷副本。小姑娘佳佳还要玩坦克，不靠谱。吾乃行霸王，哎，李璎珞给你发信息你就回，我发的信息你就直接无视了。顾班，顾正阳摇摇头，直接关掉私聊频道。刷什么副本，刷什么经验，等级都是次要的。他们要是知道顾正阳一口气学了所有生活职业，就不这么催了。况且他做的任务跟地图任务也不相关，都是提现系统直接刮地皮一样刮出来的机缘任务和隐藏任务。这样的任务，每个玩家游戏生涯能碰上1到2个就已经烧香了，而顾正阳都是在当成普通任务来做，哪里能比？打开任务列表，灰狼的头层皮、灰狼内甲、绿鲤鱼、猴儿酒。
灰狼的头层皮只有深处的灰狼王才可以采集掉落，采集30个就可以完成灰狼内甲的任务。眼前的河流里，一尾尾绿鲤鱼在游动着，钓上10条绿鲤鱼可以完成任务。而猴儿久就要再往平原深处的森林去了。顾正阳聊天的功夫，已经钓上来3条绿鲤鱼了。绿鲤鱼的输出还蛮高的，一条尾巴甩过来，就差点把顾正阳鱼竿都拍掉了。他早就将清风派令牌激活，5名清风派弟子围在他周围，只要绿鲤鱼一钓上来，就被他们5个一人一剑刺成刺猬。别小瞧这东西是内陆河的鱼，它的等级已经高达30级，等级正经已经超过顾正阳许多。顾正阳现在不过23级。在游戏里刺成刺猬的鲤鱼并不是残次品，因为要在尸体消失之前进行采集，采集之后直接出现在背包里的才是完整的材料。直接杀死的野兽尸体是无法收入背包的。期间周围的灰狼还会时不时跑过来，都被 NPC 给杀死，还贡献了许多灰狼皮和动物血。顾正阳一直思绪放空的钓鱼、采集、杀狼、采集。随着叮叮当当的响声，顾正阳终于回过神来。他揉了揉脸，打开了灰色的提现系统面板，发现灰狼内甲、绿鲤鱼的任务全都完成了。恭喜您完成了任务，获得灰狼内甲，绿色品质，防御值加30，战力值加30，配方。恭喜您完成了任务，获得糖醋鲤鱼，紫色品质， HP 恢复100%，体力值恢复100%，配方。顾正阳打开2个配方，全都学了，然后直接制作出一件灰狼内甲来。您获得了灰狼内甲，防御值加30，战力值加30。这个内甲能和昨天晚上制作的灰狼全甲组成一套，样子不太好看，但是防御力直接迈上一个新的台阶，还增加了少量战力值，顾正阳已经非常满意了。比起同等级其他装备，灰狼全甲能够让他用到30级也不落伍。至于糖醋鲤鱼的配方，顾正阳没有制作，因为在野外配方主材料有了，其他东西不全，现在也不急需。他的配方里只有厨师紫色品质最多，几乎每一个都是紫色品质的，这是因为食材很难寻到，要么就是每天只能购买5个，像是杏花陈酿，要么就是材料繁多，还需要一些煮成厨师类 NPC 才会出售的杏花酒曲糖醋等配料。就像是糖醋鲤鱼，现在也只能干看着。想到这里，他将背包里昨日做的5个杏花陈酿挂了上去。这段时间连做任务再跑地图，一共收获了大概10个左右金币，所以现在背包里刚刚好有1000金币。当然，这点钱还不算多，顾正阳打算到了城镇里，将仓库的背包也更换一遍，全都换成毕业背包行军行囊，就得400金币。他还要为现实里提现一个，就是450金币，一眨眼就得消耗一半。您的杏花陈酿出售成功，您获得了100金币。您的。陆陆续续，顾正阳的5个杏花陈酿又卖光了。现在酒类提升 MP 上线的只有杏花陈酿，所以就算刚开服的时候也有人在买。游戏论坛里的各大攻略帖子，顾正阳都看过，大部分满级玩家只能刷副本和日常。副本就不说了，获得的道具全都看脸，有多有少，因人而异。而固定日常任务，每天的金币收入只在120枚左右。顾正阳每天能做5个杏花陈酿，每天都能卖掉，本身就已经开始领先第一梯队玩家的日常任务收入了。这时，一个红色的点出现在了他的小地图上，游戏系统提示道：警告，警告，狼王铁宗出现在了草原上。顾正阳眼睛一挑 ，BOSS， 第31章搬砖大队，狼王铁宗 LV35 BOSS， 风啸平原一哥。他比寻常灰狼大超多，和普通灰狼比起来，他就是座小山。刚出现的时候名字是绿色的，5分钟之后才能斩杀。这样平原上的野生 BOSS 都是属于公众 BOSS， 一出现系统就会在附近频道发出警告，谁都可以杀。最后奖励的箱子每个人都可以摸一遍，摸箱子的时候得到物品好坏就得看输出，输出相同的时候就得看人品，就算砍掉一滴血，最后也能拿到箱子。好处是所有这样的 BOSS 最后都会有一把紫色品质武器兜底，只是等级跟着 BOSS 走。例如铁宗就不会掉50级的装备，所以不会有满级大号来打，一个人也能打，就是太慢，血长得让人绝望，基本上都在2万以上。要是等级差距太多，铁宗一个大招下来就被秒了，得不偿失。很快，铁宗身边就聚集起了一些玩家，这些都是最后一梯队的，仍然还在风啸平原刷材料搬砖或者刷经验的人，他们都指望着摸箱子摸出一把紫色武器来。顾正阳收起清风派令牌 NPC， 主要是怕被人看见。他纵观论坛，没见过游戏里有类似道具，怕一会有人看见追着问。这可是隐藏底牌，等以后想阴人的时候留着用，出其不意才是真理。顾正阳一靠近铁宗，屏幕上就弹出了一条组队申请：搬砖要自强，向您发出组队邀请，请问是否接受？接受。一点接受，顾正阳就被拉入了一个队伍里，密密麻麻的人群之中，有7个绿色名字站在他附近。顾正阳一瞧，顿时乐了，
这几个人名字倒是有趣，分别为搬砖要自信、搬砖要用力、搬砖要勇猛、潇洒、赚钱、泡妞。加上他，一共8个人。搬砖要自强是队长，他加了顾正阳后，连忙发了信息：“黑优大兄弟，你好啊，来我们队，莫要拘谨。”直面灿阳。顾正阳只是觉得一个人输出力量小，肯定比不过这些有队伍的人，但进了这队伍，他咋就有点后悔呢？这时跳过来一个女孩，是的，是女孩，她头顶挂着的名字是搬砖要用力。来吧，爷们，让我们给力起来吧！黑喂狗，这就是传说中的搬砖大队吗？顾正阳看了眼他们的等级，全都在30级左右。交易行里那些动辄暗组出现的材料，大多数都是这些人没日没夜的采集出来的。他们将材料换成金币，然后拿金币去网上卖，换成联邦币来花，不在意游戏里自身等级和装备，只在意能不能换来钱。这样的人还为数不少。搬砖要潇洒蹦跳着从顾正阳左前方跑过去，冲向 BOSS。妞子闪一边去 ，BOSS 要开刷了，你要是再给我家不上血，今天晚上盒饭没你份。得了，放心，潇洒哥，保证奶足。顾正阳本来手已经点在了退组的按钮上，最终还是松开了。算了，刷个 BOSS 而已，结束再退吧。况且铁宗的名字已经变成红色，来不及跑了。开了，大家上啊！搬砖要赚钱，从语音里一嗓子喊了出来，率先跳了出去。周围密密麻麻，至少围了3、4个队伍，至少30多个人。顾正阳从入服开始，头一次看见这么大的阵势，他也冲了进去，但是最多也只是丢几个技能，连哪个是自己打掉的伤害都看不见，就直接被众人淹没。几秒钟，这只可怕的草原 BOSS 只坚持了几秒钟，就哀嚎着倒在地上。挨得近的玩家跑过去摸尸体，顾正阳也摸了一个，只掉落了一个盒子，名为铁宗的礼物盒。还没来得及打开，一个人突然跑上来，拍了拍他：“嘿，哥们，加个好友吧，以后可以一起玩。我们队正好少一个人。”顾正阳回过头去，正是最开始拉他的要自强。可是当他俩面对面看见对方的脸时，空气瞬间停滞。顾班、萧军，搬砖要潇洒，你们认识？搬砖要自强搂过顾正阳的肩膀，兴奋极了，忙道：“这是我武校班长啊！顾班，你玩游戏怎么都没说一声？自从你辍学，我都好久没见过你了，没想到在游戏里碰上了。你最近过得怎么样？”“嗨，老样子，这不边玩游戏边赚点学费，下学期开学还得交一笔啊！我要是不努力一点，也得辍学了。对了，顾班，你还打算回来吗？”“已经办完手续了。”“真的？太好了，我终于有伴了。”萧军一听乐得蹦了起来。萧军是顾正阳在武校里的舍友，一入校就关系很好的哥们。顾正阳直接打开私聊，问道：“你父亲的病如何了？”萧军也改成了私聊，并且在队伍里说了几声，就把其他人踢了出去，让他们另外组队。越来越严重了，他最近还出现了自残倾向，我找了精神科医生来给他看，他也把人家撵了出去。萧军神情低落，有些沮丧，他无奈地笑道：“顾班，或许下学期你上学也看不见我了。就我家现在这个状况，我下学期可能凑不过10万块学费了。这么严重吗？那个伤口现在还没好。”萧军父亲当年被秘境里的一只特殊的魔灵攻击，他的袭击带有持续流血特殊属性，所以胸口有一道抓痕，一直还在流血，且魔灵魔气污染的越发严重，开始影响他的精神了。一旦彻底被魔灵感染，除魔人就找上门来送他上路。除非把那附近的肉切掉重新长。可是我爸被那道伤口折磨了很多年，本就气血两虚，要是切掉附近的肉，气血供给不上，很容易就……再说伤口靠近心脏，得多快的恢复速度才能长出新肉来？只需要快速恢复身体气血。武者公会不是有疗伤药吗？ B 级以下的疗伤药无法奏效，恢复速度还是慢。B 级以上我买不到。再说得气血和疗伤药剂一起才能行得通。我明天去你家看看，你等我消息。顾班，你有办法？试试看吧，我也不知道行不行。魔灵，顾正阳暗自握紧拳头，脑海中闪过父母慈爱的脸。第32章，顾班以后是我亲老大，加个好友，你去忙吧，明天我联系你。顾正阳递交了好友申请，萧俊秒点同意，然后连忙拉着他：“顾班，你可一定要联系我呀！自从你更换了通讯器号码，我们都找不到你了。放心，你的号码我一直都留着。”顾正阳笑了笑：“我就知道你不会忘了兄弟的。”萧军半年没见到顾正阳了，有些激动：“想什么呢？明天见，我先去升级了，等级一直上不来。”“好嘞，那我也去搬砖了。等等，你们都在平原上刷什么？动物蟹啊，狼皮、鹿肉，30级左右的矿产，什么都刷。
刷完了卖金币，再去官方交易网站上换成联邦币。收入怎么样？每天每个人能分到几百块吧，也不算多，都是靠时间熬出来的。加油吧，不要想太多，叔叔的病一定会好的。好，顾班明天见。再见。退出队伍，萧军跟他摆摆手，就往他们队员那跑去。顾正阳却开始低头盘算换金币，然后用金币还钱，还是直接提现来得快。他们这个法子不行啊，而且常年困在30级左右，这些材料肯定会慢慢退出第一梯队的舞台，到时就赚不了钱了。不过对自己来说，以后这些低级材料他完全可以不用自己跑了，有了萧军的联系方式，自己想要什么材料直接找他买就好。例如让他们每人帮忙买10个杏花和酒曲，他是不是就可以每天多做几个杏花陈酿了？想到这里，他给萧军发了个消息过去：你们帮我购买杏花和酒曲，一个材料 NPC 那里卖1金币，我出2金币，能买多少买多少，多少我都要。你要是能收到，我也要。啊，永久有效，就在新手村厨师那里。顾班，没必要这样照顾我的，你需要我帮你买就是，哪里还需要那么多钱？少废话，跟照顾你没关系，那东西限购10个，我有用。好嘞，知道了，我这就买。杏花和酒曲每天每人限购10个，只有杏花陈酿配方才可以做成对应产品。他们一队7个人，那就是每天多了70瓶杏花陈酿材料，全卖出去就是7000金币啊！扣掉材料钱也得6000多的纯利润，就算数量多了，价格也不会降的。谁让他这是独门生意？那个配方可是写着呢，唯一。顾正阳把这个活交给别人也行，但萧军是自己兄弟，他也有意让他多赚点，但也只敢给他双倍价格，要是给了10倍，萧军肯定不会同意。抛开这件事，顾正阳越过绿鲤鱼河上的大石桥，往枫笑草原深处走去。同时他打开背包，选择了打开礼物盒。恭喜您获得20银狼王铁宗的藏宝图 LV35 枫笑长剑，紫色品质，战力值加155，防御值加120， MP 上限增加 10%， HP 上限增加 10%。 竟然掉落了一个4属性的紫色品质长剑，这还是顾正阳手里最好的武器。不过这把剑暂时装备不上，只能现在背包里吃灰。他又打开了藏宝图，这是什么？论坛里也没听说杀死铁宗能有藏宝图啊。顾正阳刚一打开藏宝图，就看见灰色面板跳动起来。机缘任务，铁宗的藏宝图。任务奖励，升龙重拳技能书。技能书，拳师的。拳师是50级满级后2转时才可以选择的职业，但是怎么会在低级 BOSS 身上掉落？这个技能也没有听说过，可以去找找看。顾正阳翻开任务面板，除了藏宝图任务，上面只剩下了2个猴酒和灰狼头层皮。灰狼的头层皮任务奖励，灰狼头盔，防御值50，战力值20， HP 上限增加 10%， 制作配方。猴酒任务奖励，猴酒配方，纯酿水果酒，好喝但是不要贪杯哦，酒精度 40%， 喝下后可延年祝寿，养颜美容。HP 上限永久增加100点。该配方具有唯一性，又是可以增加上限的好东西。每一个这样显示唯一性且具有属性增加的配方，都代表着一笔长效且稳定的收入。只要新世纪陆续有人进服，这样的道具就不愁销路。灰狼王活动范围已经靠近了森林，藏宝图上画的大红叉也在同一地区。顾正阳正好把3个任务一起做。左右瞧瞧，这片地图很大，应该无人注意自己。顾正阳干脆也换上了清风派弟子的服饰，打开了清风派令牌，5个 NPC 一起登场，瞬间向一头带着3头灰狼的灰狼王袭去。这下倒是好玩了，玩家只要不相互攻击是无法看见昵称的，所以别人只当是一个队伍在刷灰狼王。看见身上清风派服饰，顾正阳又打开了对话框给萧军发信息：清风派门派服饰，用门派点兑换的那个，你也帮我买几组吧，1组1金币，还是有多少要多少。萧军望着顾正阳的私聊信息，感动得泪流满面。他老大果然还是他老大，在游戏里都想照顾自己。那玩意有啥用啊？一个门派点100件，竟然还要用1个金币来买，他1个银币都能收来一大堆，不就是来照顾自己送钱的吗？搬砖要自强，顾班，以后你就是我亲老大，谢谢你。直面灿阳，真不知道萧军误会成了什么样。刷灰狼王采集，刷灰狼王采集，又进入无限循环之后，顾正阳终于来到了藏宝图标志的地方，而这里竟然窝着一头血狼。血狼王 BOSS LV35 灰狼王的变异体。顾正阳终于有些兴奋了，刚才的公众 BOSS 摸得一点都不爽，感觉就是在打酱油。这回他可以好好的撸把 BOSS 了。战斗状态触发，血狼王低着头冲着顾正阳冲了过来。
顾正阳身边的几个 NPC 直接抵挡上去，给顾正阳的正面带来一堵人墙。随后，顾正阳就开始抽冷子，使用冲刺。清风派基础技能让他用出了花。3284，暴击了！顾正阳身上的装备还算正常，一击能砍出1000多的伤害，而现在出了暴击，直接翻了3倍。NPC 还是有些脆皮，几下就被血狼咬死。顾正阳不得不自己冲上前去，然后往2块大石头之后面一躲，血狼王卡在了石头中间，动弹不得。就在他等着顾正阳这位近战送上门来的时候，突然被一个火球给砸蒙圈了。这不是近战吗？谁家剑客还能用火球啊？第33章800单品。顾正阳几个火球连成了串，为了避免脱战，远远地站在石头外面。清风派令牌冷却时间一到，又刷新出了5个 NPC， 站在石头附近给血狼王戳成了刺猬。为了避免 OT， 顾正阳还是用火球砸，正好把 NPC 和石头当成盾牌，毫无压力地刷空了血狼王的 HP， 自己一点血都没掉。在血狼王倒下的那一刻，估计心里都在骂顾正阳卑鄙小人。压一剑客非得拿着个极品小法杖在这里装。恭喜您杀死了血狼王，您获得了经验值5000点，恭喜您升至24级。顾正阳蹲下摸了把尸体，一个特长的菜单跳了出来。恭喜您获得了29银33铜，恭喜您获得了血狼王面具时装，紫色品质，戴上后可以变声。恭喜您获得了血脉碎片，杀死变异动物有几率掉落，搜集10个即可合成抽取1次血脉，不可交易，不可出售，不可丢弃。恭喜您获得了血狼召唤术，可以召唤一头血狼残影附体进行战斗，召唤期间战斗力增加 20%， HP 减少 10%， 隐藏敏捷加倍。恭喜您获得了武器血狼战斧 LV30， 战力值加120，防御值加120。好家伙，这大斧头属性挺平均啊，不过没啥用，职业不对口。顾正阳将斧头丢进背包吃灰，反倒是对前面3个奖励比较感兴趣。血狼王面具，这个就是个玩意，先丢背包，没有显示唯一，显然不会再卖上888的高价。而血脉碎片他知道，这是游戏的另外一个系统，通常只有满级副本 BOSS 偶尔变异的时候才会掉落，价值极大，就是获取方式太难，完全看脸。有人刷了半个月变异 BOSS 都没有刷到1片，所以攒够10片遥遥无期。至今内测玩家里没有人攒够。而那个召唤术却很好，以 10% 血量换取 20% 的战力加成，怎么算都不吃亏。揣好物品，清风派 NPC 也将血狼身边的小弟们宰杀干净了。顾正阳来到这块大石头下面，取出了藏宝图。恭喜您找到了宝藏！藏宝图瞬间消失，一个宝箱从地面浮起。打开宝箱，恭喜您获得了29银币。恭喜您获得了升龙重拳技能书，职业拳师 LV50， 该物品时区绑定，无法交易。果然是50级的技能书，不过这东西不能卖啊，时区绑定，那要是以后不练拳师就只能丢了。顾正阳想了想，还是放在了背包，等官服后提现到现实去试试。游戏用不了，可以拿到现实使用，免得浪费东西嘛。一本技能书，多贵的东西！将所有东西收起，顾正阳一瞧时间，竟然已经快到下线时候了。今天任务完成的不多，大部分时间都耗在钓鱼和刷狼王上，不过收获满满，还是很自豪的。这时私聊滴滴滴的声音响起，顾正阳一瞧，正是萧军。没想到这么一会就有了消息，顾班，我们跑去给你买来东西了。杏花和九区分别是70个，还有7组清风派门派服饰。搬砖要自强向您提交交易申请，请问是否接受？顾正阳先没有接，而是问道：你没有多收一些吗？为什么只有7份？搬砖要自强，顾班，我知道你是在体谅我搬砖不容易，找理由送我金币，但是我不能拿这份感情来去故意发财啊。要说收东西，肯定很好收，可是我不屑于做那种事。放心，你给的金币我先拿着，我过了这个坎，凑齐学费，想办法还你。顾正阳，他还能说什么呢？不想把手头的配方给萧军看，但是萧军这是……算了。顾正阳也不知道别人买来的杏花9区是否能用，所以就这一次吧。至于清风派门派服饰，这个是用来挂在现实里的网店里的，自然是越多越好，只有700个也能卖一阵子了。算了，萧军爱怎么想怎么想吧。您接受了交易，您向搬砖要自强邮寄了147个金币。没有回他消息，顾正阳先打开了制作页面，然后点击杏花陈酿。5个杏花陈酿做完之后，再点合成，出来的成品就变成了杏花酿。好吧，不行，别人送的杏花和9区只能制作杏花酿，看来杏花陈酿这个唯一性的配方注定了每天只能制作5个。不过
购买杏花和酒曲还要跑到新丰镇去，有萧军他们帮忙跑腿，自己未来1星期不用去买了，这一趟也算值得。顾正阳打开私聊框，看着萧军发来的消息，最终只回了一句话：待会出去给你打电话，见面再说吧。算了，这孩子误会有点大，我还是别在游戏里添堵了。顾正阳望着自己背包里的7组清风派门派服饰，这可是700件，网店应该没那么快收空了。有人跑腿，就是比自己跑地图舒服些。好了，顾班，我等你电话。官服时间到了，顾正阳关掉头盔，起床，断体拳，洗澡，做饭，打开视频网站，一气呵成。等他神清气爽的将松鼠鱼、炙烤野兔、一锅米饭、一坛杏花酿摆上了桌，生活味小仙女的直播也开始了。杏花酿度数极低，对舞者来说和饮料没两样。当然，他也不忘记在开始吃饭之前，将自己网店里的清风派服饰存货量改成800，这可是他网店里最大一次上货额。视频里，小仙女穿着清风派服饰，得意洋洋的道：“粉丝老爷们，快看，这衣服已经被我洗完晾干了，简直和新买来时候一模一样。这质量，这合体的程度，完全媲美大牌服饰。真的，先不说这上面的真丝刺绣有多么的难得，多么精致，就说这衣服如此优秀的质量，1000块，这么大的成套的服饰啊，难道不值得吗？我觉得我这次真的没有白花钱，头一次啊，亲人们，头一次我在一家店花了那么多钱，还觉得自己没白花。等等，你们说什么？”这时，问询赶来的粉丝们已经开始疯狂弹起了弹幕。小仙女，快去看吧，那家网店又上架了800件清风派服饰。第34章，上架再多也不够卖。亲人们啊，真的呀，我也看到了，只是今天没有新货上架。这衣服我已经买了1套了，不可能再买1套啊！小仙女激动说完，随后就颓废了。她想在这家店消费都没的，怎么就不上心了呢？不上心，把兔皮软甲再上一批也行啊！这时，一条弹幕发了出来：800件，我 cosplay 俱乐部这次终于能凑齐团服了，我终于可以买了。昨天上架的100件，我看第2眼的时候就被人买光了。这店主肯定是个新世纪玩家，每天都在新世纪官服后才更新物品，想买的别观望了，再等下，8000件也被人买没了。顾正阳看到这里就关掉了视频网站。就是想看一下小仙女和其他买过的人都如何评价。现在看到了，心满意足。打开网店后台，瞬间刷刷刷的信息就弹个不停。顾正阳赶忙将消息屏蔽掉。他这个网店开的，一没客服，2不回消息，网店物品还被人追着要，上不上货也得看他心情。其实兔皮软甲是性价比最高的商品，可是价格太贵，反而不敢卖了。卖到武者公会的交易行还行，卖给普通人太多，这样带有属性装备，顾正阳怕被查水表。这样纯粹的 cos 服饰虽然便宜，但胜在稳定和不会被人注意，安全发小财。叮叮当当，可能是因为有了小仙女一众粉丝的支持，顾正阳吃个饭的功夫，订单竟然已经刷出去了80%。他已经打开了自家大门，召唤机器人发货。幸好他们家的房子是那种一梯一户的户型，并不影响邻居。只要楼道的窗户打开，运输机器人小巧的身子就能找到这里，然后乖巧的等待。每个机器人别看肚子小，但是装衣服类的订单能装50件，所以顾正阳只需要将50个地址在后台选择后输入，一次能发1摞衣服，还是挺快的。还莫等前面的货发完，后面的订单就没了。虽然今天上货数量很多，但是一放到网络上，真是接不起风浪就消失了，毕竟只是800个。顾正阳看着后台快到80万联邦币的交易额，想到了给萧军发的那100来个金币。他要是知道自己赚钱那么容易，想到跟自己说的那些话，估计会社死吧。财富值又恢复到了100万以上，稳了。发完货吃完饭，没有别的心事了。顾正阳这才考虑今天将什么道具体现。首先肯定是为萧军父亲准备的药品和迅速补充体能的食品。顾正阳原本想提现低阶金疮药出来，这是他目前唯一拿出来评级过的，比较好解释。但是一想到萧军说需要 B 级以上疗伤药水才能迅速恢复他父亲的伤口，他干脆就提现了一瓶高级金疮药。低阶金疮药可以被评级为 B， 那么高级金疮药等级肯定能够评在 A 加以上。这东西虽说他药师技能未满，还不能制作，但是在游戏里不过20银一个，他可以直接买现成的。一瓶怕是不够，准备2瓶吧。最终他提现了2瓶高级金疮药，2只松鼠鱼，2只炙烤野兔，还有一坛杏花酿。这些东西加起来在现实里价格不菲，最起码能卖上30万左右。但是在顾正阳这里只需要几个游戏币罢了。礼物准备好，他就再次扫了一眼背包，那本升龙重拳技能书让他犹豫再三。在游戏里，
这本技能书我最多能卖上100金币，提现的话，游戏里就没了。我要是学不会，顶多也只是浪费100金币。学了，您提现了技能书升龙重拳。顾正阳打开技能书，瞬间一片淡淡的光芒闪过。您学会了技能升龙重拳。他紧闭双眼，顿时有所感悟从心底升起，手中不自觉地开始按照拳法击出，脚下迈开大步，在屋子里呼啸地试了一次，一套升龙重拳练过，全身气血运转活跃，大汗淋漓。攻城！收拳站立，顾正阳满面惊喜，这拳法刚劲有力，运转时气血调动充沛，最适合武者不过了。毕竟也是在藏宝图里挖出来的技能，真是不差。一套拳打完，顾正阳看了眼时间，竟然已经到了早上9点。从6点出了游戏，他一直在忙着发货、吃饭、练功，时间不知不觉间就过去了。这个时间倒是可以打电话了，太早打电话他怕影响别人休息，更何况萧军家还有病人。顾正阳翻开自己的通讯器，找到了萧军的号码，拨了出去。嘟嘟，没响2声，电话就被接起。刚一打通，对面就传来了萧军的哭声：“顾班，我爸快不行了，你快来看看吧！”呜！顾正阳心头一沉，他正要救人呢，可别在我来之前死掉啊！我马上到。穿好衣服，顾正阳飞快地打了个车前往萧军家。半个小时之后，老城区幸福花园小区，顾正阳来过萧军家，所以很快就找上了门。萧军的母亲龚阿姨将顾正阳迎了进来，她眼睛通红，很明显哭过。顾同学是吧？快进来吧。龚阿姨强撑笑意，将顾正阳迎进门来。萧军好像在房间里做什么，听见声音连忙跑了出来。顾班，你来了。萧军鼻头红红，眼睛也是肿的，见了顾正阳，眼睛又瞬间汪出一团雾气。我爸刚才又发脾气，伤口又出血了，这回睡着了，但是我感觉他气血微弱，这次恐怕被这不愈合的伤口反复折磨，精神再强劲的人也都承受不住。更何况萧军爸爸已经顶着这伤口1年时间了，所以精神越发衰弱，有一点小事就能刺激的他破口大骂，然后陷入抑郁。这1年来，他不知道自杀过多少次，完全靠龚阿姨在旁边盯着，才没有酿成惨祸。我去看看。顾正阳将手里的酒肉塞给萧军，然后轻手轻脚地走入卧室，空气中还徘徊着淡淡的血腥气和恶臭。在被魔灵感染的人中，萧军爸爸已经算是幸存者了。第35章，萧叔叔痊愈。很多人在秘境之中，只要被魔灵感染，就会被当场直接被斩杀，连苟延残喘的机会都不会有。就像顾正阳的父母，看着躺在床上伤口上黑气缭绕的萧军父亲，顾正阳仿佛看见了自己父母临终时候的样子。萧军已经算是幸运，还能照顾在父亲左右，陪伴他度过难关。可是顾正阳的父母死得突然，他连见都没有见着。鼻子一酸，顾正阳强行打起精神，不让自己想到父母之事。说起坚强，他都不敢回忆父母刚死之时他那段心境。有父母保护的孩子哪里受过委屈，只是突然父母没了，他才不得不站起来，成为自己遮风避雨的保护伞罢了。站在病床前，顾正阳从口袋里直接取出了那瓶高级金疮药。叔叔的伤，让我试试吧。这是什么？萧军已经走过来，看着那药瓶，总觉得样子熟悉。一个神秘药师制作的疗伤药，我在武者公会交易行里无意间碰到的，买了之后没有使用，就留到了现在。啊，个人药师？那评级多少的？不太记得了，好像是 A 加。那得多少钱啊？顾班，不行不行，这么贵的东西可是用来救命的，你给了我，你怎么办？你还在武者路上，万一哪天就遇上了危险，这瓶药就是一条命啊。顾正阳觉得真是编不下去了，可是硬着头皮也得编。现在不用，叔叔这条命你就不顾了。萧军再次感激涕零，满脸都是纠结。他一把拉住顾正阳，低头落泪。顾班，我真不知道该怎么感谢你可好，要是这次我父亲能够挺过去，你这瓶药绝对是最关键的一环。你我兄弟，不必说那么多，准备消毒刀具吧，我们试试。武校里都会有基础外伤疗伤课程，所以这一套流程他们都熟。更何况萧军父亲这个伤已经养了1年，他们家可请不起住家医师，换药这种事都是萧军自己做的，母亲不敢。好，萧军立刻跑出去取来东西，然后消毒双手、刀具。他先打开伤口绷带和药瓶，然后切掉伤口腐烂组织。这伤口就在萧军父亲的胸口，似乎已经能隔着腐肉感受到了心脏的跳动。这1年的折磨让萧叔叔整个人都受到了脱相，看起来狼狈不堪。若不是顾正阳对自己的药有把握，他真不忍心再折腾这位伤者，哪怕就让他安然死去，也好比这一日日折磨要强。
腐肉被一点点切掉，黑色的脓血顺着手术刀流了出来。萧军眼睛一酸，但是手里却很稳，没有发抖，继续切了起来，直到血液变成鲜红色，他才停下。但是，一团黑气以肉眼可见的速度依旧在腐蚀伤口，甚至还在扩大。顾正阳皱眉：魔灵感染如此顽固吗？其实萧叔叔出秘境的时候，伤口处只有一点点划痕，并没有多严重，否则他也不可能经得住出入秘境的检查。现在伤口变得这么大，只是因为腐蚀加重，这还要仰仗萧叔叔自身武者3阶的强劲气血，才能把伤口限制在胸前这一掌之地，否则早就扩散了。趁着黑气没有卷土重来，萧军立刻拿起药品往萧军叔叔伤口上滴了一滴，滋啦，药品滴到上面，伤口处刚刚变黑的血肉竟然恢复了血色，有效！萧军连忙扩大了滴药范围，将这一瓶都均匀地涂抹到了父亲伤口处。只见黑气一丝丝的被驱散，竟是再也无法凝聚，终于被彻底清除。而伤口处因为药品的缘故，也开始拼命发起肉芽，相互交织。骇然狰狞的伤口转瞬间就恢复了正常，只有一滩污血在上，证明着刚才一切都不是假的。萧军瞪圆了眼睛看着这一切，他不可思议地望着手里药瓶，一脸震惊地回头看向顾正阳。顾班，这何止是 A 级疗伤药，这绝对有 S 级，我还从没看过恢复这么快的药品。你破费了！萧军说道，最后开始结巴，然后眼眶里的泪花又噼里啪啦的往下掉。都说男儿有泪不轻弹，只是未到伤心处。父亲被魔灵折磨这1年来，他几乎整夜的睡不着觉，要不是家中还有一些底子和存款，他早就崩溃了，和顾正阳一起卖烧烤去算了。钱都不是问题，问题在于父亲被伤痛的折磨，他当儿子的只能眼睁睁在旁边看着这种伤口不停的被剐过，又不停被腐蚀的感觉，简直就是一场不会终止和结束的凌迟。1年了，萧军都打算不再坚持了，这2天一直在纠结是否让父亲安乐死，所以才会精神连续崩溃。可是事情竟然奇迹般出现转机，顾正阳救了他父亲，也是救了他们一家人。顾班，我不知道该怎么感谢你，我扑通，萧军竟然对着顾正阳跪了下来，嚎啕大哭。快起来，你这是干什么？咱们兄弟一场，别弄那些花哨的。顾正阳连忙将他扶起，心里替他高兴，他父亲活过来了，他们一家以后也能恢复正常，这不比一瓶冷冰冰的药水更值得吗？可嗨，一声声嗨嗽从病床上响起，萧军和顾正阳连忙跑过去查看。萧军的父亲萧万胜竟然醒了，他咳嗽了几声，一口黑色淤血被吐了出来，然后竟然可以清晰地开口说话。他眼睛满是血丝，声音沙哑，但是此刻精神状态却非常的好。跪的，顾同学，要不是我起不来，我也想给你跪下。谢谢你，叔叔可千万不要这样说，我只是帮个小忙。还好萧军一直没有放弃，你才能得以康复。顾正阳这话说完，萧军抱着自己父亲开始痛哭，好像想把这1年的辛酸都哭出来似的。听到声音，萧军妈妈窦阿姨也从外面推门进来，她手里正拿着托盘，上面是给顾正阳预备的水果和水。可是一进门，他就看见萧万胜伸着手笑着抚摸萧军的后脑勺，咣当，东西掉落一地。老萧，你这是？第36章，久违的温暖。窦阿姨，萧叔叔康复了，你快去看看吧。顾正阳站在一旁也被感动得有些鼻酸，连忙将这个好消息告诉给他。康复？他奔到萧万胜的床前，仔细看着萧万胜的伤口，被子上褥子上还有被割掉的腐肉，他伤口处还有一些鲜红的血呢，但是那刚长出来的皮肉明显和周围不一样，粉嫩嫩的，血也是浮在外面，伤口竟然是真好了。老萧，这是怎么回事？我做梦了吗？窦阿姨说着，表情没变，但是泪珠子不停地往下掉。她反复查看萧万胜的伤口，又一个劲地掐自己胳膊。啊，好疼！我没做梦。干嘛呢？这么大惊小怪的，叫人家顾同学笑话。萧万胜突然开口，声音沙哑，但是却无比正常，不再像之前一开口就是要求死要自杀。你啊！呜！老萧，我的老萧！听了他的声音，窦阿姨情绪彻底绷不住了，扑到萧万胜的身上，好一阵嚎啕大哭。萧军也在旁边擦眼泪，一家3口有太多情绪想要发泄了。顾正阳见了，就悄悄走到了客厅，让这一家3口好好哭一场吧，也算是一场发泄。从此往后，萧叔叔身体一好，他们就算彻底结束这场危机了。顾正阳不由得想起自己的父母，要是当时有人在秘境里救他们一把，好一会，窦阿姨和萧军才从房间里走出来，但是
里面已经传出了萧万胜的鼾声，他竟然睡着了。也对，被无法愈合的伤口折磨1年，萧万胜估计连个好觉都没有睡过，现在否极泰来，心中放松，自然就睡过去了。扑通，萧军突然又来到了顾正阳面前跪下。顾正阳连忙皱眉道：“干嘛？你再这样，我待不下去了。顾班，你就让我再给你磕个头吧，我实在是不知道该怎么感谢你。”说完，砰砰砰，萧军就给顾正阳连磕3个响头，这才被顾正阳拉起来。顾同学，你就是我们家的大恩人，以后是凡有事可以让我们做的，我们一定全力而为。窦阿姨没什么能力，但是也能做个饭、做个洒扫之类的活，只要你有需要，尽管开口，我们全家人以后的命都是你给的。顾正阳笑着道：“阿姨，真的没必要这样举手之劳，要是真想报答我，你们就好好吃饭，保重各自身体，让我别白忙活一场。”你这孩子说话真是好听。那行了，阿姨去给你们准备点吃的。不用了，阿姨，我吃完了，你们吃吧。我带来的那些烤肉，尽量碾碎喂给叔叔，他肠胃可能不太好，这些肉也得吃，是恢复气血的，对他身体有好处。恢复气血的？顾班，这太贵重了，你又是药又是灵兽肉，我……萧军说着又要掉眼泪，顾正阳连忙抬手：“打住啊，打住，兄弟，咱们一家人不说两家话，你要再这样，我真待不下去了。”萧军被顾正阳说笑了，擦了擦泪花，道：“好，正阳大哥，以后有事你说话。你救了我们一家人的命，我怎么感激你都错不了。”从萧军家出来，顾正阳一身轻快，能够用一点点微不足道的手段就帮自己兄弟脱离苦海，还挺有成就感的。接下来去秘境广场，把斩杀黑甲虫的视频验证一下，拿到审核分数，再把昨天的战利品出一下，还有许多功课要补，都是头大的事。黑甲虫秘境广场，顾正阳提着一个大口袋从出租车上下来，那口袋里装着近100只黑甲虫。来到了他原来的摊位上，勤奋的范叔已经在这里摆上了摊。范叔，我来了。顾正阳将口袋往地上一放，笑着擦了擦脑门上的汗。小杨，你来了，快坐快坐，我刚开张，给你做点好吃的尝尝。不必麻烦了，范叔，我从秘境里出来，抓了些黑甲虫给你送来，你今天就不用再收了。范正德笑容在脸上一滞，然后沉声问道：“黑甲虫，你去秘境了？”顾正阳点点头。你这小子，跟谁去的？怎么突然要去秘境？有没有受伤？快过来我看看。范正德紧张的不行，他拉过顾正阳左右看看，确认他身上没有半点伤口，这才放下心。没事，范叔，我自己去的，进去就刷了点黑甲虫，什么都没做，主要是为了学校考核。那你也不能自己去啊，臭小子，万一在秘境里出点什么事，谁还能帮你照顾你爷爷你奶奶？嘿嘿，还笑？说正事，你要是以后找不到固定队，就干脆加入一个俱乐部算了，但是千万别再自己进去了。秘境里可怕的向来不是那些灵兽，而是人。顾正阳想到了被自己毁尸灭迹的2个人，心有余悸的点点头。这些人实力不行，在秘境口出捞偏门，整日想着欺负实力更差的。要不是顾正阳身上都是游戏道具，技能和法术动辄神出鬼没，肯定昨天已经遭了他们的害，现在躺在深涧里的就是他，而不是他们。放心吧，范叔，没把握我不会进去的。快点把这些黑甲虫处理一下吧，别坏了我的一片心意。那可不行，你看这一袋子最起码100多只啊，这可是1万多块钱的材料，我不能让你白白破费。来，叔打钱给你。别呀，范叔，我现在真不缺钱。您收到了通讯器转账2万元整。顾正阳一愣，他还没亮收款码，怎么就收到钱了？你的收款码书这还留着呢，特地被我藏在柜子下面。本来还想着等月底给你打点，现在一口气给你，你别亏了自己，弄点好吃的补补。范正德憨厚的笑了笑，脸上带着一丝太阳晒的黑红。顾正阳眼底一酸，父母在的时候，范叔对他们家就一直很照顾，这回他竟然偷偷藏了自己的收款码，想定期给自己打钱。范正德用行动给了顾正阳久违的温暖。原来这世界上还有人真的默默在乎他的。第37章10万1只买几只。顾正阳刚才还在羡慕萧军家一家3口的温馨幸福，现在却一点都不羡慕了。范正德在感情上给了他很大治愈效果。他连忙道：“范叔叔，我现在真不缺钱了，而且下学期我还要返校，学费都准备好了。这黑甲虫你拿着，这个也给你。这是黑甲巨蜥的腿，仔细烤烤，自己留着吃，不想再培养气血，对身体也是有好处的。”说完，顾正阳便魔术一样从自己身后的背包掏了掏，拿出了一条巨大的巨蜥腿来。黑甲巨蜥，这使不得啊！
你快去拿了换钱，给我多浪费啊！这么大一条腿，最起码能换上你半年的学费了。范正德当然认得黑甲巨蜥，他从黑甲秘境待过太久的时间了，这东西的威力他一直心有余悸，比鳄鱼要可怕得多。留着吧，我这次在秘境里杀了4只黑甲巨蜥，肉多的是。顾正阳连忙劝说，还莫等范正德说话，在他身后传来了一声嘲讽的笑：“哼，还4只黑甲巨蜥，我看你是捡尸随便捡到的腿吧？小小年纪，大话说的倒是利落。”顾正阳仔细盯着对方，范正德却有些脸红。说实在的，他也不太信顾正阳自己一个人下秘境还能杀死黑甲巨蜥，所以也当是顾正阳捡来的。此刻被人挑明，他怕顾正阳好面子挂不住。那人咚地丢下来一个麻袋，从麻袋里能渗出黑绿色的血，正是一袋子黑甲虫。看见这麻袋，顾正阳突然想起，这不是昨天从秘境出来的时候从大巴车上碰见的那人？老板，黑甲虫你收一下，把蜥蜴腿给我烤了，快点，老子都要饿死了。此人态度嚣张，口气跋扈，看着顾正阳的眼神充满轻蔑。嘿，小孩，我昨天可是看见你空手出的秘境，怎么从哪里弄来点黑甲虫来这里装大款啊？这条腿不错，让给我吃了。那人抢东西抢得毫不要脸，似乎认准了顾正阳和范正德都好欺负。范正德人虽然善良，却并不老实，他怎么说以前也是个狩猎队长，眼见此人嚣张，干脆将巨蜥后腿一提放入案台后面的冷柜里。他冷哼一声道：“这是我侄子送给我的，你爱去哪吃去哪吃，今天小摊恕不接待。”哎呦，怎么着？你一个破烧烤摊还不想做生意了？告诉你，我可是黑甲虫俱乐部的成员，回头在我俱乐部的群里说一声，叫你这摊以后都不能做了。你！范正德指着对方鼻子，气得有些脸红，真是无耻啊！黑甲虫俱乐部他是知道的，是秘境附近远近闻名的搜地皮俱乐部。这群人一进入秘境，只杀黑甲虫，所有有用材料、挖地3尺也都搜出来，一点也不深入，只在秘境外围转悠。而他们俱乐部的成员是最多的，一般也都是一阶武者，甚是见习武者，是个武者他们都收，所以人员复杂，只为了贩卖黑甲虫而生。所到之处比蝗虫过境还难看。我怎么了？你这老头别不知好歹！我张大今天就给你上一堂珍贵的教育课啊！他的话还没说完，顾正阳已经抡起了一巴掌，照着他的脸就扇了过去。张大想不到顾正阳竟然真的敢动手，一时疏忽，竟然被扇得闪了腰。避个头，话还说不完了，就你丫有嘴！顾正阳早就看他不顺眼了。昨天回来的时候，他刚杀了黑甲巨蜥，没有精神动他，在秘境公交车上就忍了一股火，没想到今天又撞到自己枪口来了。嘿，你个臭小子，竟然敢打我！顾正阳唰地抽出长剑，一脚踩在张大胸膛前，竖着长剑猛地往下一插。啊！张大想要躲闪，却发现顾正阳的脚下力量极大，像是灌了千斤，愣是压得他喘不过气来。他甚至动都动不得，只能眼睁睁看着那长剑落下。噗！长剑落入张大脖子旁边的水泥地里，在顾正阳的气血作用下，硬生生插入水泥地。张大唰的一下冷汗就流了出来。我的个乖乖，这是多大的劲儿啊！水泥地都能戳穿，还不会伤到长剑？他绝对不只是个入门武者呀！你！张大害怕了，冷汗阴湿地面，他口吃结巴，捏了半天也不知道怎么该往下说。道歉。顾正阳踩着张大的胸口，抽出长剑，往他脖子的方向挪了挪。对不起。张大连忙喊了一声，那长剑划破水泥地，留下白色的印记，马上就要斩到他的脖子上了。很好，我输的烤甲虫一只10万，你觉得如何？张大望着近在咫尺的长剑，连忙道：便宜，我觉得很便宜。那你要买几只？2只。张大看着顾正阳将长剑再往自己的脖子方向挪，连忙大声喊着：20万也差不多了。顾正阳想要求财，不是要来给范正德捣乱的。再说这人看着就没什么油水，压榨太狠，容易让对方拼命。顾正阳也没想要对方的命，给点钱就罢。算你识相，付钱吧。叮，您收到了转账20万元整。范正德那边的语音播报传来，顾正阳这才松开脚，收起长剑。呼，咳嗨嗨！张大连忙滚落一旁，咳嗽起来。顾正阳这一脚踩得他喘不过气来。起来后，顾正阳的眼睛一直盯着他，张力只觉得像是一头野兽在准备随时扑杀自己。这小孩怎么那么可怕？现在武校的学生都这么猛吗？打不过人家，想要讹人又被人讹了。张大没了脾气，拔腿就跑，连那一袋子黑甲虫也不要了。好，小杨打得好，这样的痞子就得好好收拾一下。
顾正阳笑着将张大那一袋黑甲虫轻松地搬回摊位后面。叔，你忙吧，这些小混混莫要理他们，要是真来人欺负你，你就直接喊广场守卫，他们都管的。嘿，放心吧，我也是个武者，都在秘境混过日子的，谁怕谁啊？好，叔叔，那我走了，您忙吧，我得去秘境办公室那边看看。快去吧，办正事要紧。小伙子，真是长大了呀，哈哈。第38章，收集癖加偏执狂。黑甲虫俱乐部。顾正阳离开烧烤摊位后，从背包里翻出了一张纸来，这是之前秘境毁尸灭迹那俩人背包里不小心加进来的，上面的印花就是黑甲虫俱乐部。搓了搓，直接丢进旁边垃圾桶。取个名都取得这么低级，可以想象这个破俱乐部水平有多么有限。不过你们惹到我了，现在我对你们的印象可很不好。来到回收中心，一个戴着墨镜的家伙正从门里出来，他身后跟着5个彪形大汉，一个个看起来气血旺盛逼人。呵，真巧啊！西门星灿站定，望着迎面走来的顾正阳，脸上露出了没有丝毫感情的笑意。很欠扁。西门二少爷跟我巧什么？让开，别挡路。顾正阳只觉得这所谓的财团少爷都整日没事闲的吗？烦都烦死了，为什么总能碰见他？只要你的配方卖给我，以后有你的地方我退避3丈，可好？西门星灿墨镜之下的眼睛微微有些酸楚，他伸出手摘下眼镜，揉了揉。他一摘眼镜，露出了全白的眼瞳。你的眼睛怎么了？顾正阳颇为惊讶。西门星灿是个瞎子？我可不瞎，别那种怜悯的眼神看着我。我是艺人。艺人？我的眼睛受不了强光，但是却能分辨灵力。就像现在，你在我眼里，全身上下都泛着各种颜色的灵光，尤其是你的背包，光芒更盛，应该里面也装着不错的东西。我猜对了吗？顾正阳扯了扯嘴角，没说话。怎么样，配方卖给我，我可以给你分成，以后我们西门药业卖的每一瓶你的药都能给你提成，如何？西门星灿重新戴回墨镜，冷酷的外表下竟然是个偏执狂。原来西门二少爷是通过特别的眼睛来研制药水的，果然天资卓越。顾正阳感叹世界奇妙，他真没听说过还有艺人这种说法。只不过我的药真的没有配方，这一点绝不骗人。西门星灿摇头，我不信。你要是不卖给我配方，你卖的所有药品我都买下，在武者公会，你不会有除了我之外的第2个卖家。对西门星灿来说，研制药品，制作各种药水，将所有配方后面都写上自己的名字，那是一种终生追求的自豪感。他自诩见过全世界80%的神奇草药，他可以通过眼睛分辨植物之间细微的灵力差距，从而搭配出最好最合适的组合，然后制成成品上架销售。这是他的特长，也是他的终生追求。可是现在竟然有一款效果不错的 B 级疗伤药，他却不知道配方。买回来之后，那些药水全都被他检查个遍，都没有发现有任何适配的灵药，也没有发现什么特别，偏偏这个药水就是能够到达 B 级，竟然有他研究不出的药品配方。这件事简直成了他心头的刺，每次想到就觉得难受，所以他非要拿到那个配方不可，简直是收集癖加偏执狂的执念。别在我身上浪费功夫，真没配方。而且你想买我的东西，随意，我不怕没有回头客。反正自己提现的药品也就那么点，西门星灿想买就买呗，就当是固定客户也没什么不好的。等等，你就不怕我针对你？西门星灿见顾正阳抬脚要走，连忙拦住。针对？你不是已经在针对我了吗？顾正阳看了他身后的那些大汉一眼，这些人要是不在，他肯定打得西门星灿满地找牙。我并不是想和你做敌人，我说了，交出配方，我愿意带你一起赚。我们西门制药的销售渠道遍布整个联邦，对你来说只有好处没有坏处。谢了。可是真没有配方。顾正阳推开他，走进了回收中心。还配方呢？要是有配方，他肯定打包卖给西门星灿，哪里还需要遮遮掩遮捂着卖那几瓶药水？想的还挺美。走进回收中心，顾正阳直接来到了植物回收处，从背包里掏啊掏，最终掏出了一大口袋的绿色灵草。灵隐草。西门星灿的声音从身后传来，顾正阳叹气，不再理他。跟着吧，爱怎么跟怎么跟，有能耐就一直跟下去好了。工作人员清点过后，确认了数额，正好100株。其余的63株草药被顾正阳留下了，主要一个小背包，拿出100颗已经很多了，再全都拿出来就超过了背包体积，太惹人注目。全部回收，我们可以支付您10万块。可以，我卖了。处理付款的时候，顾正阳抬头看向工作人员身后的鉴定价位板，突然看见上面竟然写着黑甲巨蜥，
回收价格是每斤生肉1万块。巨蜥皮根据完整程度，每张在50万左右，1斤1万，不少了。这个价格算是比较正常，因为熟的零售肉都在2至5万1斤。根据肉的锁水性不同，蜥蜴肉类似鳄鱼，水分很大，皮也厚，剥掉皮后肉就没太多了。制成熟肉1斤只能出1半，这样1斤熟肉得2斤生肉，成本价格就得2万，再加上烹饪制作费等，熟制肉出售价会在5到6万1斤，已经算是高级零售肉的价格了。他背包里还有4头，平均每一头都在150斤左右，大概是600斤。每只巨蜥去掉50斤的蜥蜴皮，也得400多斤肉，那就是差不多能卖到400万。蜥蜴皮还是另外的价格啊！顾正阳心里一合计，顿时觉得惊叹，难怪武者们都愿意下秘境啊，随便弄点零售尸体出来就是赚翻了。当然，那也得有命扛回来。要是有交通工具，团队合作，一个队伍深入到巨蜥所在地，至少5到10个人，就算拉上一车，也就只能拉回来3、4头。平均划下来，每个武者进一趟秘境，收获可能只有几十万到100万。这样算就没那么赚了，因为他们需要购买药品、武器。不急，您收到了来自秘境回收中心的入账10万元整。通讯器震动提醒打断了顾正阳的遐思，一扭头，西门星灿竟然还在旁边。那些药不是你做的，是不是带我去找炼药的人？他笑了笑，歪着头看着西门星灿。实话说了吧，那些药是我父亲留下的，而他已经死了。难道要我带你去挖自家祖坟吗？第39章特批你返校。西门星灿看着顾正阳把所有灵药都卖了，就以为顾正阳不是制药人，且跟制药人关系不大，因为灵隐草就是制作疗伤药的主要，只有灵隐草沟通灵力，促进气血，才可以将伤口加速恢复。以他制出过的数百种配方来看，他断定不会有任何疗伤类药品不需要灵隐草。可是偏偏顾正阳卖的就是灵隐草，顾正阳也不可能为了骗自己故意这么做，因为他们是偶遇，不是约见。谁能想到出来买些材料也能碰到顾正阳呢？既然不是图谋，那么顾正阳肯定一开始就打定主意要卖这些灵隐草的。难道他真的没有配方？那药水也不是他做的，所以他才会将秘境所得灵隐草都卖掉。那药水真的是他父亲留的？偶然所得。西门星灿突然叹气，罢了，姑且信你。那么再见。既然不是他的配方，继续在他身上浪费精力也没有意义。看着西门星灿带着人全都离开，顾正阳摇摇头，不过心中也有所感叹和敬佩。西门制药竟然有这样的艺人在，难怪能够将连锁店铺开遍联邦大地。以西门星灿对疗伤药品的执着和偏执，西门家也可以100年内长盛不衰了。出了回收处，顾正阳来到范正德摊位上，看了一眼自己那辆老3轮车，突然道：“范叔，那辆车借我用一下，一会就还给你，不会耽误你收摊。”范正德连忙把东西搬下来，问道：“你想运什么货吗？用不用我帮忙？这车本来就是你的，什么借用不借用？”顾正阳骑上就走，笑道：“不用了，范叔，我一个人就行。我可是一阶武者了，一点小活不用在意。还有啊，这车你留着用，别想着买新的还给我，不值钱，我拿了也没地方放。回头我还去准备买辆小汽车呢。哎，那好，你慢点啊，忙不过来喊我。哈哈，你这小子有骨气，买个皮卡能拉货。哈哈，好。”顾正阳骑着3轮车来到后面树林里，并确定这一片没人发现，也没有摄像头，周围安静的只有虫子在叫。于是他从背包里取出了3头巨蜥，将3轮车压得差点爆胎。少了条腿的那只巨蜥就不拿了，车子也装不下。然后他就慢悠悠的骑着3轮车回到了回收中心。他跳下车子，来到了回收处，指了指门口的3轮车：“请问现在还收黑甲巨蜥吗？您的通讯器到账450万元整。”顾正阳走出回收中心，心满意足地看着通讯器，450万元，他的财富值再一次突破500万，而现在他的财富值已经达到了576万。望着气血后面的151点，顾正阳已经心痒难耐。钱准备的查不到了，将考核资料交给学校，他就可以继续升级气血去了。上午10点，顾正阳已经返校，来到了教师办公室，他就将学校发的跟踪拍摄飞行器上交，里面是他杀死10只黑甲虫的视频。杀死1只黑甲虫是10分，100分足矣。班主任杨卓拍了拍顾正阳的肩膀，激励道：“不错，秘境考核可以过了。只是你的文化课还要努力一下，什么时候准备好了跟我说，约个时间就在办公室答卷子。”“好，那杨老师，我先回去了。”杨卓刚想点头，
却突然在视频看见顾正阳杀死这些黑甲虫极其容易，几乎是一剑一只，干脆利落。等等，你已经进阶了。黑甲虫虽说只是最低阶的秘境生物的，但是它厚厚的甲壳和大钳子也是很难应付的。再加上这东西通常都是成群行动，只是见习武者一人独行还是很危险。视频里顾正阳动作流畅，行云流水，根本不像是见习武者的样子。这没什么好隐瞒的，杨卓是他的老师，现在不说，早晚也要说的。进阶。这时，在杨卓对面办公桌办公的年级组组长赵老师突然插话道：“小伙子好样的，你跟我来。”顾正阳看了一眼杨卓，杨卓笑着点点头，用口型说道：“好事。”他就跟着走过去，杨卓也跟了上来。赵老师带着顾正阳和杨卓来到了地下一层的武者虚拟测试教室，打开了一个小房间，招手道：“来，测试一下气血。”好。顾正阳以前也测试过的，其实测气血也就是测试全力。武者一身蛮力，皆因气血变动而上下浮动，气血强，力量大，反之力量小。测试仪有一处发着绿色光芒的基点，只要击中，上方会有根据力量换算出的气血值。顾正阳在一旁站稳，他是知道自己现在气血的，所以也没有太大期待。屏住呼吸，马步蹲下，顾正阳稍稍收了一下力气，平的一拳击出，叮！上方谢晋用的铅石快速弹跳，气血数值计算表从999开始飞速降落，最终慢慢的落到了149点。顾正阳心中暗喜，成功！他的气血值现在实际点数是151点，已经激活了2阶武者的上限，可以通过财富值进行升级了。但是他财富值这2天耗的太多，就暂时没点。没想到碰巧这个时候赵老师要测试他的气血，他只需要收点力气就是1阶武者巅峰，而不是2阶武者。也不是顾正阳故意隐藏实力，他只是不想让人把自己看得太透彻。1阶武者巅峰，赵老师神情大喜，他一直在为明年2年级的武者新生大会感到焦虑着急。偏偏这一届学生里连一个2阶武者都没有出现过，他都怕大比的时候在联邦高武学校里面垫底。现在没想到一个辍学又回来的学生竟然达到了1阶武者巅峰。距离明年大比还有4个月，这4个月时间里把资源向顾正阳倾斜一下，或许他就能突破了。2阶武者在新生大比上总是要吃香的。很好，很好，顾同学，好好努力，加把劲。这个暑期我给你批一些资源，你可以先用着，试着冲击一下2阶。要是经济上有困难，也可以跟我说，我可以代表学校来全权帮你。哦，对了，文化课考试就算了，我相信你可以自己补回来的。现在我特批顾正阳同学正式恢复学籍，欢迎你重新返校。杨卓从后面听到这个消息，欣喜的握紧拳头跳了起来。耶！顾正阳，好样的！第40章2阶巅峰，这样就不用备考文化课了。顾正阳看着高兴的像个傻子一样的班主任杨卓，心里默默无语。这算什么？以武乱纪吗？罢了，他们高兴就行。反正我的目的是重回学校，现在目的达成，自然是个好的结果。感谢赵老师，感谢杨老师，谢谢你们。漂亮话还是要说的，不是说有资源倾斜吗？很好，作为新生进阶的奖励，我批给你100学分。顾正阳同学，好好学习，加油修炼，你的未来不可限量。杨老师，一会你把顾正阳的宿舍重新启动一下，他现在开始就可以随时在宿舍里住了。能够辍学半年还有这个成绩，顾正阳天分不可小觑。100学分，这赶上我上学期半年的积攒量了，还真大方。好的，组长，谢谢赵老师，我会努力的。1个小时后，顾正阳在杨卓老师的帮助下，已经重新领了宿舍的门禁卡，还将自己上学期用的被褥也都搬了过来，算是重新在宿舍扎了营。当然，现在是暑假期间，他可以不住在这里。中午，顾正阳就在学校教师食堂和杨卓老师一起吃的午饭。饭后，告别杨卓老师，顾正阳就来到了学校的武者训练场。在这里有一个特殊的地方，是顾正阳一直想进却没进成的，那就是重力训练室。重力训练室里面可以调节1到100任意重力，在里面修炼气血，是外面效果的数倍。许多人都选择在学校重力训练室里突破进阶，效果和巨蜥的尾巴击打有相同之处，但是远比被灵兽击打舒服得多，还更有效果。顾正阳也没有自虐倾向，并不喜欢跟猛兽搏命来获取进阶机会，有重力室自然是最好的选择。只是这重力训练室有使用要求，1阶以上武者才可使用，每分钟消耗1点学分。1分钟1点啊！顾正阳上学期攒了半年才攒了100多分，所以他只是听过重力室的传说，一直向往许久，却从没想过自己可以进去。
现在学校发给了他100学分，再加上他之前的学分，至少可以开启200多分钟的重力室。3个多小时的时间已经足够做很多事了，所以他来了。看守重力室的老师也很悠闲，端着茶杯从老花镜下面看看他，就让他进去了。反正这些设备都是自动扣除积分的，并不用担心有人白嫖。重力室外面还有一个休息厅，顾正阳先在休息厅盘腿坐下调息，假装休息。正值暑假，重力室附近没人，倒是非常方便他秘密行事。增加气血，您消耗了10万点财富值，增加1点气血上限。您的气血增加到了152点，再加。您的气血增加到了153点，再加。您的气血增加到了199点。您的气血无法再增加上限，请您突破等级再进行增加。财富值刷刷的消耗着，等到了瓶颈，顾正阳回过神来之后，发现自己竟然一口气连升了49点气血值，拢共消耗掉了480万财富值。您的财富值余额为87万。顾正阳，乖乖，赚得多，花的也真多呀。怎么觉得我的钱已经跟不上升级速度了？点了几下，钱就花光了。这样不行啊，明天还得想办法搞钱去。调息结束，站起身来，顾正阳双眼金芒乍现，2阶武者巅峰，浑身气血奔涌，骨骼噼噼啪啪的响了起来。顾正阳这才望向了重力室，到了瓶颈，就看重力室有没有用了。学生卡，欢迎顾正阳同学。刷卡后，重力室大门被打开，顾正阳也走进了传说中的重力室。这个房间非常的小，全部使用特制金属打造，就是一个小小的金属笼子。在入门处有许多选项，还有一个提示：本重力室可以语音操控，请您放心使用。自重力加压开始计算时间和学分消耗。启动重力室，请喊开始，结束请喊结束。还挺智能。顾正阳看了眼房间中间的圆点，地面上写着盘腿坐下。根据提示做好，顾正阳便开始调息，体内的完美级破天玉气诀也开始运转起来。做好一切准备，顾正阳便喊道：开始！加1倍重力，再加2倍重力，再加，如此反复加到了10倍重力。顾正阳终于觉得难以应付起来。增加重力之后，前后左右都像是有东西在压着他，只觉得身体像是被灌了铅，通体沉重之感，难以背负。咔嚓咔嚓，他听到了自己骨骼的响声。不过在这种重力加压下，顾正阳只觉得那浑身气血都在往身上各处的血肉冲击，气血在压力下融入血肉，融入皮肤，疯狂淬炼着他的身体。一寸寸一缕缕的肌肤都像是熬炼一样疼痛。疼，打碎重组也不过如此。砰砰砰砰，一个个小小的血雾从他皮肤表面炸开，这正是身体血管受不了气绝和重力双重压制而产生的爆破，随后便被重力重新压制，淬炼起了皮肤。血光漫展，顾正阳在这种重力下依旧艰难地调动着破天玉气诀，气血前所未有的活跃。再给我加啊！轰！11倍重力之下，顾正阳瞬间觉得浑身皮肤淬炼的速度像是加了速，眨眼间就成了形。不过也在这一刻，重力室重力刹那消失，突然失重，顾正阳差点跳起来。警告！您的等级无法使用更高级重力层次。警告！您重力室已停止加压，请您离开。本次使用重力室共89分钟，您消耗了89点学分。欢迎使用重力室，再见。被赶出来了。这么一会，竟然快90分钟了。顾正阳站起身，这才发现身上已经黏糊糊的脏成一团，淬炼气血让他浑身轻快许多。看来重力室是根据武者等级承受的极限来设定的。我的资料还是1阶武者，是不可能再有更高的重力倍数给我了。不过已经够了。第41章，钱花的真快又没钱了。提现系统更新完成。看了一眼提现系统的提示，顾正阳不动声色地走出重力室，重新回到休息间。这里面还有可以洗浴的地方。简单冲洗了一下，从背包里取出了一套干净的运动服穿上，顾正阳就神清气爽地离开了重力室。他压抑着心里的激动情绪，直接返回宿舍。回到床铺盘腿坐下，这回他才打开了自己的武者面板。从昨天提现系统更新开始，顾正阳就没有打开仔细看过。打开面板，名字顾正阳，等级2阶武者巅峰，财富值87万，心法完美级破天玉气诀，气血199点加，淬炼进度99%加。系统升级之后和以前看起来没什么大差别，可是顾正阳仔细一看，就在气血的后面发现了一条淬炼进度。
这不就是刚才在重力室进行的升级程度吗？他好像很努力的用重力室压制到了巅峰，最后停了下来，就差临门一脚。顾正阳点了一下后面的淬炼进度，一条提示跳了出来：增加该进度需要财富值10万点。恭喜您的淬炼进度增加到了100%，您的气血可以再次增加了。10万，又10万不见了。顾正阳有些懵，再尝试性的点了一下气血后面的加号。恭喜您增加1点气血，您的气血增至200点。恭喜您晋级了，您晋级成为3阶武者初段。进阶之后，顾正阳发现气血后面的淬炼进度重新变成了0%，也就是说，提现系统面板让他从升级气血变成了增加淬炼身体进度，间接省去了重力式的作用效果。看起来好像简单了，可是实际上等于又增加了一项财富值消耗渠道，他赚的那些钱又没了。再看了一眼财富值后面的67万，顾正阳有些窒息，真烧钱啊！他虽然走得比同阶武者快，却也烧得比其他武者多啊。往常还老是觉得财团弟子拿着淬体丹当糖豆吃真是奢侈，可是现在跟他们比起来，我这一点就10万，好像更奢侈。顾正阳深吸一口气，挤出一副笑脸。没关系，我有提现系统，我有整个游戏世界给我做后盾，只要游戏玩得好，资源涌不到，钱虽多，走得也快。我就是要走一条和别人完全不同的路。天黑了，顾正阳总算回到了家。从宿舍返回的路上，他是跑回来的，身体气血上冲，别提有多爽。只是连一滴汗都没跑出来。他现在的身体素质已经不是普通人能想象的。再次吃了顿丰盛的气血大餐，顾正阳才算填饱了肚子。修炼进阶爽快不假，但是这肚子里的食物消耗的也快啊。他愣是吃了比平时多几倍的灵兽肉，肉里的气血已经很难满足他了。要么吃气血更旺盛的食物，要么就得多吃，否则气血就容易下降。不过这一点已经无法影响顾正阳了，只要他游戏生活等级提上去，好东西还在后头呢，足够自己使用了。吃完晚饭，顾正阳打开了网店，查看起了评价。这次的评论已经再次盖起了楼。前来围观，听说这里有防御属性的装备卖，小仙女粉丝来访。这家店主太懒，怎么什么货物都没了？又白跑一趟，鉴定完毕。还有许多人慕名而来，但是没买上东西。网店里的留言板已经再次催起顾正阳上架兔皮软甲了，而且也有许多商品评论的照片发了出来，不管胖瘦高矮，这些清风派门派弟子服饰都能让对方穿起来看着体面合身。这就是游戏道具的隐藏属性了。游戏里的玩家身材就各不相同，装备服饰都是能合身的，体现到现实里，哪怕是最普通的时装也是一样，还是得赚钱啊。看来兔皮软甲的搞一批出来了，正好可以练练生活技能。还有药品，有了西门星灿在，以后尽量不能从武者公会交易行出售了。那小子简直有偏执狂倾向，再抓着我不放，很容易被他发现问题。那么武者公会交易行可以出售一批装备，不行，这个也很难解释。游戏里的装备样子都太鲜明了，很难解释啊。还是在网店卖一些无关紧要的东西，等我实力强大起来，什么财团弟子也不必怕他了。顾正阳思考再三，既想赚钱又不想暴露自己，那么只能慢慢往外放手里的游戏道具。这个网店很有必要撑起来，已经是自己的一个大的输出流量口，那么就应该在外面搞一个仓库，正儿八经的当做网店驻地才行。不然老是这样从家里往外发货，太影响生活了，也容易被人调查。先不管了，这次进游戏目标就是多弄些批量出售的物品。炙烤野兔也可以考虑加入网店销售名单了。之前他老是觉得会让人把现实里的他和网店的货物联系在一起，现在看来无所谓的。做炙烤野兔的人那么多，又是网店，担心太多赚不了钱的。而现在对他来说，金钱就是财富值，就是他进阶的经验值，他必须努力搞钱。开服了，顾正阳戴上头盔，躺在了床上，眼睛一闭，身体便陷入沉睡。而他也成功登录了新世纪的服务器。欢迎您的到来，直面灿阳。顾正阳进入游戏后就开心地伸了个懒腰，在这里总是让人觉得无比轻松。眼前树林郁郁葱葱，身后风啸平原，阳光遍布大地，灰狼梅花鹿蹦蹦跳跳，树林里的猴子已经传来了滋滋叉叉的叫声。猴儿9任务就是你们了。顾正阳一拍令牌，5个 NPC 随着他冲入森林，早日穿过森林，也好早日进入下一个城镇。不在城镇的话，是无法使用交易行的。而新手村离得也太远了，不可能再跑回去，只能等50级之后再次开放新手村地图传送，他才能回去。为了炙烤野兔和兔皮软甲，他也得赶紧突破这片地图。他技能栏里的各大职业技能早就饥渴难耐了，
第42章，猴子大王就是我。会酿酒的猴子 LV30，这些猴子远比草原上的狼还要难捉。顾正阳忍受着他们疯狂往自己身上投射水果，用5个 NPC 来分派压力，小心地盯着他们，自己偷偷在下面收集猴酒。只有收集30个猴酒，才可以完成猴酒的配方。群居的猴子在树林里蹦蹦跳跳，叫起来简直没完没了。因为有这些猴子在捣乱，这个任务远比别的任务难受1000倍。恭喜您击杀会酿酒的猴子，获得经验值909。恭喜您升级了，小1000的经验还算可以。顾正阳现在只有25级，这些猴子要超过他5级。猴子的灵敏度高，还会远程攻击，投掷水果和石头，打的几个 NPC 血条忽上忽下的，极其难杀，就连顾正阳都有些应接不暇。糟了！正在顾正阳躲避及时的时候，其中一个清风派 NPC 竟然被一个猴子的水果打空了血。有了第一个，就有了第二个。30级的怪对付24级的 NPC， 简直不要太轻松。眨眼间，顾正阳就没了战友，孤身一人和跳上跳下的猴子做斗争。令牌在 NPC 还可以召唤，但是只要不脱战，神仙也没办法。这样不行啊！没有了战友分担猴子的仇恨，顾正阳觉得应接不暇，猴儿酒却只收集了一半。他抱头鼠窜，看准森林空地就跑了出去。您受到了猴王血病的攻击，负2391。顾正阳刚想窜入平原，就觉得后背突然抽冷子，被攻击了一下。回头一瞧，就见一只双颊长着雪白毛发，个头比其他猴子要大上5倍的巨大猴子从天而降，咣当一声落在地面。好家伙，屋漏偏逢连夜雨啊！你这是搞偷袭！滋滋，血病一击成功，兴奋的再次袭来。顾正阳突然转身，连续数个火球一口气发了出去，清空自己的 MP， 然后转头就跑。血病都给弄懵了，不对劲啊！不是件事吗？这货怎么能发火球？这火球攻击性不强，但是伤害性极大。血病反应过来后，再次追向顾正阳。咕噜咕噜，连灌2瓶药水后，顾正阳转头忙打开背包看看还有什么可用的，突然发现在背包里还藏着一本血狼召唤术。这东西是战斗状态可用的。血狼召唤术可以召唤一头血狼残影附体进行战斗，召唤期间战斗力增加 20%，HP 减少 10%， 隐藏敏捷加倍。连忙一把将这技能学了，顾正阳身上立刻出现了一头血狼幻影。激发血狼残影，又喝了一瓶杏花酿后，顾正阳转身就是一拳，轰！3347，暴击！好家伙，3000多血，直接干掉了血病1/3的血条。顾正阳有了鼓励，不再逃跑，瞅准机会再次轰出一拳。2524， 1836，连续几下攻击都非常给力。血病周围的小猴子都惊吓得连连跑开，只是他们并没有走，站在不远处大树上继续对顾正阳丢水果和石头。这些攻击50-20的连绵不绝，让他的血量一直维持在非常低的线上，血瓶就没有断过。终于，血病被顾正阳几个连续大招给制服，轰隆隆倒在地上。他一死，这些小猴子连忙逃窜，留下了满地水果和石头。恭喜您杀死了猴王血病，村民们的大英雄，每天可佩戴一次，时效1小时，佩戴期间经验值10倍，掉率10倍，触发成功。恭喜您获得了53269点经验值。恭喜您升至26级。恭喜您获得物品猴王酒，紫色品质，度数极高的果酒，饮用后1个小时内战力值增加2倍。猴王召唤，紫色品质技能，使用后可召唤50只的玩家同等级猴群，召唤期间每只猴子都会分摊玩家 HP， 召唤物死后 HP 返还，请谨慎召唤。血脉碎片，杀死变异动物有几率掉落，搜集10个即可合成抽取1次血脉，不可交易，不可出售，不可丢弃。好家伙！顾正阳想了想自己召唤50只猴子的景象，这是要搬个动物园回来啊！只是奖励品虽然触发了掉率10倍，也没给个装备啥的，猴王酒也没有配方，只是给了10瓶。而唯一比较好的就是血脉碎片和技能猴王召唤，带着50只猴子倒是升级的好东西。顾正阳也是知道自己想多了，这么好的技能书都调出来了，还想要什么自行车？再说等级低的时候装备都是浮云，只要升级很快就能换掉。刚刚杀死了猴王血病，那群猴子一时半会的不会再追上来了。顾正阳对准血病尸体，反手就是一个采集。动物蟹3，猴王之皮，猴王的血肉，猴王之脑，特殊道具，可用来送给指定 NPC 换取奖品。除了动物血，后3个都没什么用。顾正阳没有对应技能配方，只好先在背包里放着。趁着这会没有进入战斗状态，顾正阳立刻施展了2次召唤。清风派弟子召唤，召唤猴子，
我们是您最好的伙伴。吱吱吱吱，瞬间，顾正阳3000多点的血就剩下了70点，但是他却有了50只猴子作为队员，有清风派弟子在周围保护，外围再有50只猴子输出，血量再低也不怕，反正猴子死了还会返还 HP。顾正阳觉得这一波稳了，50只猴子瞬间洒入森林，开始密密麻麻地围绕着他们原来的同伴攻击。森林里到处都是红条绿条，那些猴子们也不分散，几十只去向一只猴子丢技能，眨眼间就是一盆经验回收过来。您杀死了一只会酿酒的猴子，获得经验452。您杀死了一只会酿酒的猴子，获得经验421。爽！短短几分钟后，50只猴子剩下了1/3，但是顾正阳的经验值却往前爬了一半。在10分钟过去，顾正阳终于狗在众多召唤物身后收集齐了猴儿酒。您完成了机缘任务，猴儿酒。您获得了猴儿酒，紫色品质，度数极高的果酒，饮用后1个小时内战力值增加1倍。配方：第43章2万个能卖钱道具。拿到了。您升至27级。顾正阳打开配方列表，猴儿酒这种战斗加持的道具，制作下来每一坛成本竟然需要10金币，而同样效果，交易行的食品道具价格应该在50金左右，倒也是个很好的赚钱生意，只是要靠量来堆。喝下一坛猴王酒，顾正阳输出加倍，同样他的召唤物也输出也猛然上涨，变成了600多点伤害。眨眼间，森林里一片飘红，猴子们遇到了此生劲敌，别人家的猴子。顾正阳站在召唤物的中心，望着系统面板经验提示不停的刷新，猛喝了一口血瓶，不用自己亲自打怪的感觉真好。2个小时后，顾正阳的等级终于爬到了30级，入目都是树，实在是有些腻歪了。30级后，同级怪的经验值就没那么惊艳了。顾正阳收起清风派 NPC， 然后任由那些猴子挨个被打死， HP 返还自身，就直接跑出了森林。这期间，他将森林里的30几级的森林采集物搜刮个遍，有矿、草药等，每一个都采了3组往上，哪怕他背包很多，这回也有些满了。顺着大路一直走，终于看见了农田和城镇。这是30到40级地图，丰州。丰州城里人就多了不少。这里是满级烛龙城前的最后一站，顾正阳不知不觉已经追上了许多后续进入的玩家，还有大把的人没能升至满级。城门口已经有许多穿着华美艳丽时装的满级大号在站街，这些人整日做完，每日就跑过来炫耀自己的一身时装，倒也是让顾正阳开了眼。真是长什么样的人都有啊！这游戏里时装也是千奇百怪，内部商城每一套这样的时装都要高达5000联邦币左右。在顾正阳看来，花钱买这玩意真是有钱烧的。在现实里买一顿烤灵鸡不香吗？而且也真敢过来穿。那些时装都是很漂亮的，可是穿在短粗胖身体上，再好看的衣服也成了摆设。顾正阳默默路过，先不管狂跳的提现系统面板和系统任务提示，直奔生活区。他的背包都要炸了，赶快升级背包，然后先把每天的5瓶杏花陈酿卖了，换来金币。而且今天暂时不想做任务了，那些猴子给他留了深刻的阴影。生活技能唯一不方便的就是必须得跑到城里才能使用，许多配方都需要特定的 NPC 装备，例如纺织的纺车、锻造的炉子、药师的碾磨器。生活区就处于丰州城边缘，在一片很大的广场中，一个个玩家在这里热火朝天地搓着游戏道具，这里已经成了烛龙城之外生活区最热闹的地方。来到交易室这里，顾正阳迅速打开交易行，把刚刚制成的5瓶杏花陈酿挂上去。您的杏花陈酿出售成功，您获得了100金币，还是一如既往的好卖。然后顾正阳就搜索起了行军背囊，还是每个背包50金，他一口气买了9个，一个留着在线使用，另外8个把仓库背包格也扩充一下。这就是有钱任性了。好多玩家直到满级也舍不得丢掉新手背包，凑够随身行军行囊就算满足，以为单价太贵了。450金币就这么没了，真心疼。等满级了，怕是那些毕业装更难弄。顾正阳赶忙把背囊换上，仓库也彻底扩开，变成了同样的144个。这回找东西就方便了，下次只需要在城镇用的材料就全都塞进仓库，他的背囊里只装补给品和装备即可。看了下时间，距离官服还有5个小时。顾正阳今天不打算做其他的，只用来撸道具。兔皮软甲、炙烤野兔这2个最主要，虽然买不到成品，但是卖兔肉和兔皮的却很多，因为这2样材料只有人挂却没人买，哪怕只有单价1铜，也依旧无人问津。这2个是要做出来拿到现实里去换钱的。在任何一个城区都可以发现野兔，这东西漫山遍野都是，顾正阳就不去浪费那个时间了，实在是不值得。他将兔皮和兔肉都各买了10组，能制成共计2万个兔皮软甲和炙烤野兔。
只是一下子顾正阳就后悔了，这得搓到什么时候？饶是他很有耐心，也不得不制作一会发会呆，休息一下。2个半小时之后，顾正阳做完最后一组兔皮软甲，觉得全身都要垮了，真是太难受了，还不如去杀怪做任务了。只是这2样都是必备品，顾正阳必须保证财富值不要影响自己的现实修炼，就只能靠游戏道具了。而且有了这共计2万个道具，他的财富值就会飙升至新的高度，可以用几天了。如果能够全都卖掉，那将是9个亿的进账。等等，9个亿！顾正阳愣住了，这些道具如果全都卖掉，能赚来9个亿。顾正阳迅速想要再搓一批，但是一看背包格子只剩下了一点点空档，包括大半个仓库全都塞满了。一组物品上限是100个，光是炙烤野兔和兔皮软甲就已经占了200个格子。顾正阳立刻停了手，财富值虽好，也不能太贪，能卖掉再说，要不然背包这么满，卖不掉的话，以后什么都做不成。今天做这么多道具，就是为了让自己有货物随时可以出售，量太多了，以后价格就上不去了。兔皮软甲比炙烤野兔要贵，顾正阳却依旧要做1半炙烤野兔，那是因为兔子是可以吃的，这是武者每日必须消费的气血食物。而以软甲的价格放在穿戴物品上，就会有人舍不得买。完成今日最主要工作，顾正阳就伸了个懒腰，打开了私聊频道。一上线他的私聊就在想，只不过他刚上来时候心里有些疲惫，没搭理罢了。现在做完最重要的事就放松下来，正好聊回天下线。柔弱小樱花，顾班上线了，今天和我一起玩不？吾乃行霸王，今天你再不搭理我一下，等开了学，我揍你成猪头。龙啸9天，大兄弟，每日一问，秀娘哪里的纺织技能到底怎么开的？顾正阳游戏列表里就这么几个人，还个个都是个话痨。直面灿阳对柔弱小樱花说，等我满级再去找你们。柔弱小樱花，好吧，那顾班你多少级了？我带你升级去呗。直面灿阳30级了，还挺快的，我还是想做做任务。顾正阳说的是机缘任务，每一个都让人求之不得，干嘛不做？好吧，那你加油。缺金币，我邮寄给你。顾正阳看了一眼背包里1550金币余额。直面灿阳，放心，暂时还够。说完顾正阳就关掉了私聊框。这时邢大春发来了消息，顾正阳，你又跟他发私聊，不回我，你完了。第44章活广告小仙女。眼前的黑暗褪去，入目便是自家的天花板。又是新的一天，顾正阳睁开眼发呆了几秒钟，摘掉头盔，一个鲤鱼打挺从床上跳起来。体内的完美破天玉气诀已经可以达到自然被动运转，已经不需要顾正阳特地去修炼了。他一边运转玉气诀，一面打了3遍断体术，将气血激活，整个人也恢复了非常好的状态，这才停下来去浴室冲掉满身大汗。浑身清爽之后，顾正阳才将早饭准备好，打开了光屏，进入了生活为小仙女的直播间。他发现连续看了几天直播之后，这竟然成了他一个下饭习惯。主要是小仙女很挺他的网店，又是最直观的一个客户反馈。以前他是从不看这些女孩子的游戏直播间的，女孩子玩游戏还是多少欠点高手。嗨，大家早上好啊！昨天晚上游戏玩的怎么样？历经多日，我终于已经满级了。伴随着小仙女的声音，顾正阳端上桌一盘松鼠鱼，一只炙烤野兔，一盘酱香鹿肉，还有一坛猴儿酒。他现在吃东西已经不看属性了，游戏里的食品吃起来都非常美味可口，而且气血极足，根本不需要看属性里的气血了。像是酱香鹿肉、猴儿酒这种增加时效性战斗力的食品，他吃起来也并不心疼。为了美味，浪费点双倍战力值时间算什么？反正用的时候大不了提现再来一盘。这些道具在游戏里算是难得，可是放在现实里，其价值早就已经超越它们本身带来的属性。吃着饭，顾正阳也随手打开网店后台，在兔皮软甲的库存后面打上了个9999，这是一个商品能够上货数量的最大值。同时他还挑选了一下角度，拍摄了桌面上的炙烤野兔，然后编辑了一下上传了上去。价格标的是4万，重量1kg，数量依旧是9999。昨晚萧俊没有上线，应该是在陪伴家人，所以也没人跑过去给他买清风派门派服饰，这件时装反而没有再加量，显示售罄。而且顾正阳打算放弃只能卖1000块的清风派门派服饰了，利润再高，总价值却很低，已经列入浪费时间名单。做完这些，他就开始继续吃早饭。视频内，小仙女又一次打开了顾正阳的网店，只见她惊呼一声，更是瞬间下单，拍了一只炙烤野兔和2件兔皮软甲，上新货了！亲人们啊，你们快去看看，我几天一直跟踪的那家店铺竟然上新货了！快去看，快去看，是吃的还是零售肉？他竟然连价格都没考虑，
直接就拍了。太贵了，4万买一只兔子，买不起。要不起？小仙女的钱真好赚。UP， 你可能要踩雷啊，哪有卖那么贵的？我们没听说过哪家兔子的肉灵力超过秘境里的灵牛肉的，不买不买。果然，这次对顾正阳上架的商品，评论区一片不看好，主要就是价格太贵，大家有些接受不了。我下单了一个，等一等，这家店用的都是快递机器人，10分钟左右就能知道结果了。不管是踩雷还是宝藏，我都给大家身先士卒试试水。顾正阳打开网店，果然一个订单出现，正是小仙女。他望着自己今天上架的9999，为了尽快卖出这些东西，还是现在就给小仙女发个货吧。灵兽肉是真是假，小仙女吃大家就知道了。于是他随手在网站后台召唤了一个快递机器人，又提现一只热气腾腾的炙烤野兔给小仙女发了过去。等顾正阳吃完早饭，小仙女直播视频也快到了尾声。这时就见视频里的小仙女跑出去打开门，拿了快递进来。当当，价值4万块的炙烤野兔，我来给大家试毒了。看起来还行，隔着网线闻不到味道，样子和新手村那个炙烤野兔差不多啊。果然，这家店真的是连食物都能模拟的像模像样。快吃快吃 ，UP 快尝尝，和游戏里的味道比一样不？重点不应该是有没有气血含量吗？只是 UP 是不是武者呀？能感受到气血吗？小仙女打开包装，然后戴上了自家准备的手套，就见她深吸一口气，然后满脸惊喜。亲人们啊，我闻到了，这味道简直和游戏里那只炙烤野兔一模一样，太逼真了！我来尝尝。他抓起一只兔腿，轻松就将肉扭了下来，微微举起，下面还滴答着汁水，油花和酱料掺杂一起，晶莹闪烁，极其诱人。哇，好软烂！不行，忍不住了，我来尝尝。他一口就将兔腿塞进嘴里，然后猛地一吸，兔肉滚烫，烫得他直吸气。不过脸上的表情瞬间变得惊喜。亲人们，家人们，我可以肯定，我可以确定，这就是游戏里炙烤野兔的味道。我吃过的打着炙烤野兔的名义的模拟烤兔，没有100也有80家了，这一家绝对是最像的。等等，这是……小仙女脸色瞬间涨红，她感受了一股气血猛然在小腹流窜，从胃里渗入身体。她立刻狼吞虎咽地将整只炙烤野兔吞进肚子，还不忘又在顾正阳网店里下单了2只，然后没关视频就开始练起了断体拳。UP 疯了 ，UP 在干嘛？练广播体操吗？一看楼上就没文化，不是武者吧？这是正宗的武校断体拳啊！小仙女真的是武者！小仙女，快用你的小拳拳捶捶我吧，怕不是得一拳把你捶得筋骨错断？还等啥呢？赶紧买去啊！看小仙女脸红的，这炙烤野兔气血指定不少，已买10只。今天中午我们团队的秘境餐有了，不行赶紧冲！这家店老是搞饥饿营销，别到时候买不到啊！顾正阳看到这里，长舒口气，放松地关掉了视频。至于漂亮的小仙女，顾正阳并没有多看几眼。什么女人都不如财富值来得最实在，女人都是修炼图上的拦路虎。第45章，黑甲虫俱乐部找上门。叮叮当当，顾正阳在出发的途中，网店里的交易声音络绎不绝。尤其是小仙女直播之后，炙烤野兔的交易量挤得网店都卡顿起来。兔皮软甲反倒是交易量越来越少，但是也在稳定的上涨着。他并没有急着发货，因为这次货量太多，他不想自己去做，干脆到楼下找了个中介。由于新世纪玩家在这1年内疯涨，许多服务行业被迫将营业时间也提高到了早上7点，用来迎合新世界玩家们的限时活跃时间。中介已经开门，顾正阳直接说明来意，然后在本小区找了套空房子。他的货物都很简单，不需要大仓库，而且要离得自己越近越好，当然要就近选择。房子就在他本栋楼的顶层，还是个带阁楼的跃层，面积2层，共300平方米，极为空旷。阁楼因为屋顶的关系会有一些夹角，但是地面不影响装货。里面只有简单的刷墙铺地这样的装修，1个月5000。这个价格在顾正阳这个城市里已经仅次于毛坯房了，所以他很痛快的就签了合同。转交钥匙之后才不过8点钟，而网站的炙烤野兔订单已经累积到了3000多只。由于交易量增大，连购物网站都将它推上了热门，挂在了首页。简陋的店铺，少量的货物，让这家店瞬间涌入了大量客源。只是观望的人比较多，大家不太相信顾正阳文字描述，提前购买的人也没有收到货物，评论也寥寥无几。只有等第一批收到货的人发出评论，才会吸引更多的人进来买东西。顾正阳倒是不急，反正兜里有货心不慌。他打开通讯器，找到了肖军的号码，直接拨了过去。顾班，有什么事吩咐？我保证做到。还没等顾正阳说什么话，
萧军那边就已经开始发誓效力了。凭的你，来，我给你个地址，越快越好。我有事要你帮忙，不白做，包吃住，还给你开工资。包昨天给我爸吃的那种灵兽肉吗？对，顾班，有那种东西吃，不要工资，我能吃到你破产。臭小子，还不赶快滚过来，少啰嗦。嘿嘿，是。顾正阳挂断电话，无奈的笑笑，然后看向这个空房间，瞬间放出了全部的兔皮软甲。另外一个房间，他将窗户用棉被掩上，然后从家里拿来一个大锅，用电磁炉烧上一锅开水来做保温，这才在萧军到来之前，将5000只炙烤野兔放在了那个房间内。烤兔实在太多了，挤得房间满满都是，倒是多余烧热水了。这么多热腾腾的炙烤野兔放在一起，在发货之前肯定不会冷掉。叩叩叩，敲门声响起，萧军来了。萧军一进门，顿时一股浓郁香气钻入鼻子，紧接着他就看见了整整一屋子的2样货物。我的天啊！顾班，我没看错吧？这……萧军说话都不利索了。烤兔的香味引得他不停吞口水，面前这一切实在是有点超出他的认知。今天给你的任务就是这个了，帮我发货。兔肉随便吃，我回去了。顾正阳实在是不想再干发货的活了，单调枯燥，2万件邮出去他会烦死。什么？啊！萧军一看顾正阳要走，赶忙再问一遍。一会有机器人来领货，后台已经设定好了送货地址程序，你什么都不用管，帮忙给机器人装货就好。会吗？会，这种活我太会了。只是顾班，这太不好了吧，感觉在占你便宜似的。而且你从哪弄那么多东西？你是包了个工厂还是搞代理啊？萧军被满屋子的香味迷住了脑子，一时间接受不了这个情况。顾正阳怎么这么神秘了？他都不知道顾班在做网店啊？要么闭嘴，要么滚蛋。顾正阳可没心情跟他解释太多，就算照直说他都不会信的。我闭嘴。嘿嘿，顾班，你放心吧，这事交给我，一定帮你办得妥妥的。那我走了，你慢慢做吧。顾正阳3言2语交代完事情，然后就返回了自己家中，在后台选择了一件发货，还将地址改在了顶楼。这样只要货不停，就会有机器人陆续上门取件，他就安心等着数钱吧。看着网站后台开始一件件发货，顾正阳才安心下来，而他的通讯器也开始不停地接受新消息。您收到了网店货款4万元，您收到了网店货款5万元。您关掉提示，关掉声音。顾正阳不再看钱包余额了，等订单停了再看总的。顶楼，萧军望着不停传送过来的快递机器人，人都傻了。乖，他不是没见过网店出货，但是没见过出货这么快的。眼看那些机器人都要排到窗户外面去了，他敞开着大门，都跟不上机器人更换的动作。而且每个机器人都能装10件左右的兔皮软甲和将5盒炙烤野兔，这代表着订单多到同一个区域机器人只需要送一趟的情况。这得多少订单啊？这时他有点后知后觉，别看工作简单，他一个人可能还真弄不过来啊。难怪顾班刚才跑得那么快，这满屋子的货我得发到什么时候？顾正阳在家里再次检查了一下自己的装备，然后关掉显示黑甲虫俱乐部地址的网页，就轻松地锁好了门。今天他准备去干一件大事，这件事不做，他总觉得有些不爽利。可是还没等他约好的网约车到来，一下楼就看见2个壮汉从单元门外走了过来，来到顾正阳身边，其中一个花臂壮汉一把推搡起他的肩膀。呵呵，顾正阳是吧？我们在黑甲虫洞窟外的垃圾桶里发现了这个。那人举起一张粘合在一起、沾染血迹的纸，正是顾正阳在回收中心外丢的那张盖着黑甲虫俱乐部印章的东西。视频清楚的拍摄了，就是你扔的，所以跟我们走一趟吧。顾正阳叹气，哎，就知道现代社会天眼太多，早晚会露馅。第46章蛮山。你说什么？花臂壮汉凑了进来，很是不满顾正阳小声逼逼。我说你去掐屎了。轰！顾正阳拳头上狼影展现，一拳将这壮汉打入旁边花坛。旁边的紫发壮汉没想到顾正阳一碰面就动手，张口道：哎，还敢动手？我啪！血狼召唤术启动，紫发壮汉也是不够看，跌在花臂壮汉身上，2人都痛得哎呦起来。顾正阳起身一跃，跳到花坛里，一脚踩着一个蹲下。他问道：你们是开车过来的吧？花臂壮汉一愣，啊，带我去你们俱乐部参观参观，培养一下感情。锦云市南，这里分布着全市最多的散人舞者俱乐部，也有受到联邦保护的散人舞者集市，90%的散人舞者俱乐部都在这里。顾正阳手中拿着2条绳索，正是从游戏里同步出来的宠物项圈。他将项圈套在2个壮汉脖子上，坐在后排用一只手拉着。
这绳索套上去没发挥出任何能力，俩大活人还满是敌意，不可能练成宠物。他也没有尝试收服，故意这么做的。人嘛，都有羞耻心。既然他们赶过来找自己的茬，那就要受到惩罚。从之前碰到的张力二人见到他孤身示弱，便想杀他夺财开始，顾正阳就知道此事不会简单结束。接着在摊位后面碰到那个嚣张的张大，他又一次对黑甲虫俱乐部有了深刻认识。这群人渣为了求财真是不择手段，还仗着人多，挺嚣张的。他原本还想亲自跑一趟黑甲虫俱乐部讨个公道，没想到他们竟然自己送上门来2个。本来他是不想动手的，可是这俩人一挨近，头上就出现了红色的名字，在提现系统面前，这就代表着对他有杀意。也就是说，黑甲虫俱乐部想弄死自己。顾正阳为了自保，在秘境内杀了他们俱乐部2个人。俱乐部为了给自己人报仇展现实力，也不得不出手动顾正阳，更何况还是个小小的武校学生。在他们社会势力面前，学生只是困在校园里的鲜花，一掐就会死。花臂壮汉叫马全，紫发大汉叫王壮山，都是一阶巅峰武者，还算高手。顾正阳自从有了这些游戏道具，哪怕是高出一个等级的人，也可以趁机玩得对方死翘翘，更别提这种比他等级低的，几乎是一个照面就全都撂倒了。他现在已经达到3阶武者初段，正是手痒之际，早就想找个人揍一顿了。黑甲虫俱乐部里，俱乐部老板蛮山坐在办公室上，他那巨大的铁塔一样的身体塞在小小的老板椅上，显得格外拥挤。他的周身充斥着浓郁的血气，身上大颗大颗的汗珠，热汗淋漓。此时他正在吃早餐零食，一整只炙烤灵鸡转眼间就被消灭一半。拿起通讯器，他给花臂壮汉发了个语音消息：马全，你们怎么还没回来？叫你们找个人这么难吗？那小子肯定是杀了张力他们的凶手，马里给我带回来。可是许久他都没有收到马全的回复。不过他也没当回事，只是去抓个武校学生，这点事做不好的话，他们也别想回来了。痛快的吃完饭，蛮山从椅子里扯出身体，犹如铁塔一样的身躯缓慢挪出了办公室。在现代社会，是凡有个武者公会注册的1阶武者名号，就能建立俱乐部，花点钱就行。黑甲虫俱乐部实力和他的名字一样，都是最底层的俱乐部。他们手中大量武者都是以倒卖黑甲虫和灵隐草为生的，其中抢劫杀人者也不在少数。哪怕是在高阶的独行武者，从秘境出来之时，都难免遍体鳞伤。这些人就像是草原上的野狗群，一遇上这样收获满满的武者，就会蜂拥而上，啃吃其尸。可惜秘境之中随便杀人毁尸都很难找到证据，这就让黑甲虫臭名昭著，却没人拿他们有什么办法。这群人就是秘境之中的毒瘤臭虫，实力不强就是恶心。咣当，公司大门被人从外面踹开，顾正阳手中提着2个大汉，一脚踹进门去。你是在找我吗？他还穿着一身随意的运动服，稚嫩的脸，瘦削的身形，和面前这位黑甲虫俱乐部的老板形象差距甚远。光是体重带来的力量，感觉都可以远超顾正阳。啊，你小子就是顾正阳？蛮山斜着眼，正眼瞧他都欠奉。区区一个武校学生，竟然敢独自打上门来，还算有点胆识。只不过那又怎样？他那2个手下不过1阶武者，竟然被他一个学生杀死，简直羞辱。此话一出，顾正阳眼里张蛮山的头顶立刻标出了他红色的名字，还有 LV 3阶武者巅峰的字样。蛮山？蛮山皱眉，他看了一眼被顾正阳踹倒在地的马全，还以为是他们将自己的名字告诉给了顾正阳。是又如何？小学生还敢正面叫我名字，活得不耐烦了？很好。突然顾正阳闪过一道残影，直接冲向蛮山。血狼召唤术可以召唤一头血狼残影附体进行战斗，召唤期间战斗力增加 20%，HP 减少 10%， 隐藏敏捷加倍。启动，残影带过一抹狼形，手中拳头狼影闪现，犹如一头血红狼王，张开血盆大口，试图将面前一切撕咬毁灭。轰！蛮山被击中，直接撞到身后办公桌上，连续撞破3张桌椅才停了下来。噗！他一口血喷出嘴角，满面惊慌。蛮山可是黑甲虫俱乐部里实力最强者，已经高达3阶巅峰，可是眼前这个小学生一样的人，怎么就能一拳将他击退？在别人看不见的情况下，顾正阳的头顶冒出绿色的加血数字。每次动用血狼召唤术 HP 下降，对他来说完全没有问题，因为战斗后补回来就好。你！蛮山的话还没说完，顾正阳却再次走近。蛮山瞬间捂着脸往后退去，可是他身后已是墙角，退无可退。在办公桌的掩藏下，蛮山正在墙上摸索着什么。突然他手一顿，顾正阳也走上了前，蛮山的脸上却一扫那可怜状，露出了狞笑。第47章
死或者服从。小兔崽子，受死吧！蛮山突然跃起，他那将近300斤的体重极具压迫性的撞了过来，而他手中一柄消防斧高高举起，下一秒就要将顾正阳的脑袋砸烂。地上好不容易爬起来的马全和王壮山在一旁一脸狰狞的笑着，他们这一路被顾正阳像狗一样牵着脖子屈辱至极，现在只想血刃这小子，洗刷侮辱。老大有了斧头，这小屁孩无论如何也不会是老大的对手。老大，杀了他，杀了他！顾正阳犹如卷入了气血涌动的暴风之中，那眼前的斧头越来越大，径直到了他的面前。叮！一声金属碰撞，蛮山瞬间神情变得惊恐起来。就见顾正阳不知从哪里拿出了一个血红色的硕大斧头，那斧头只是轻轻一挡，他的消防斧就像是豆腐一样被切成了平滑的平面，而他那沉重的惯性瞬间将他的脑袋带到斧头面前。啊！蛮山连忙强扭身体想要躲开斧头锋芒，但是已经晚了，他都感受到了那血红色的诡异斧头的冰冷刀锋。我完了！蛮山脑子里闪过这3个字，心仿佛沉入海底。他虽说已经3阶武者，但是头也未必有斧头坚硬，连斧头都被对方的武器给切断，他区区肉身又有什么抵抗的能力？没想到一声争斗，好不容易端起了一个金饭碗，最终却落到被一个学生杀死的下场。轰！没成想迎接蛮山的不是斧锋，而是顾正阳袭来的一拳。这拳之上隐约有金芒龙啸，龙光闪影。顾正阳瞬间将血狼战斧收回背包，没有杀人。他没忘记现在可是在秘境外面，在这里杀人是会被全城监控，逃不开的。若只是械斗，武者世界没有不可，可是杀人，他还不想被联邦捉去，送到指定秘境监狱里面去改造。升龙重拳技能书，职业拳师 LV50， 该物品失去绑定无法交易。这一拳几乎抽空了顾正阳全部气血。升龙重拳在现实里是没有等级限制的，但是它的威力太大，顾正阳根本发挥不出它的全部威力，想施展就得耗费全部气血，最终的结果也不过是升龙重拳巅峰威力的1/10，哪怕只是1/10，在施展开后，顾正阳都有一种难以驾驭的感觉，拳法威力太大，瞬间抽空气血，这让他感觉并不怎么好，所以他才在最后打出这一拳。哪怕对方是3阶巅峰武者，有这一拳也足够让他吃一壶的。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结束战斗，才能达到最大效果的威慑力。只是，可别把人立刻打死了。蛮山猛地被击出，这次连那面墙壁都被击穿，身体重重地跌倒在他的办公室里。小小的办公椅被撞向窗户，破窗而出。蛮山的一只手都悬在了外面，身体犹如装了堆碎骨头的破麻袋，软软地瘫在地上。碎玻璃原本是划不破他3阶武者的皮肤的，可是因为升龙重拳的拳力太重，寸劲之下，哪怕只是玻璃都划得他满身是血。但是他都没力气再缩回来，耷拉着脑袋，全身骨骼已经尽断。幸好武者庞大的气血还维护着他一丝生机，3阶武者已经血肉尽数淬炼，只要气血还在，哪怕是这样的伤也含着口气，且那皮肤竟然隐约开始修复外伤。这就是3阶武者，皮肤已经淬炼过，身体坚韧，很难再因外伤而死。透过破碎的窗户，室内一下子变得清爽起来。马全和王壮山全程目睹了这一幕，吓得双腿瑟瑟发抖，裤脚一热，瘫软在地。冷风吹来，吹得他们透心凉。蛮山在他们心目中那是最强悍的存在，那是他们俱乐部的老板，俱乐部里最横的人。可是现在竟然被顾正阳这个小小的武校学生给一拳击成重伤，太不可思议了。这小小的年轻人怎么会有如此大的能量？刚才那一拳要是被他们撞上，哪里还有气可喘，肯定早早就碎成渣渣。被拳头能轰成渣，这样的力量怎么可能只是一个小小武校学生能打出来的？可是他真的打出来了，还将蛮山这样的高手重伤。当即二人心里的防线立刻崩溃，寄托在蛮山身上的期待已经彻底破碎，人吓破了胆，就再也不敢乱动了。原本办公室还有5人在办公，现在也都吓得蹲在地上，蜷缩着不敢再动。吧嗒吧嗒，室内安静的只听见顾正阳的脚步声。他从蛮山击破的墙壁内走进去，站在那小山一样的人面前。原本倒是威武高昂的山，而现在只是一个破麻袋里套着的烂泥。顾正阳一脚踩在他肥硕的脖子上，并未用力，但是蛮山却吐出一口血来，双眼赤红，不甘、愤懑、满腔的仇恨却在骨骼寸断之下全数吞在肚子里。他打不过顾正阳，武者世界解决任何争斗只分输赢就可以了，就是这么简单。顾正阳缓慢弯下腰，看着蛮山。蛮山闭着眼睛甘愿一死，顾正阳却用手撑起他的眼皮，强迫他直视自己。既然说了，就乖乖听话。秘境里，你那2个属下要杀我，我只是正当防卫。他们既然敢抢杀劫掠，就要有被人打死的准备。
我杀了他们，那是他们活该。顾正阳的声音从整个房间内响起，哪怕分贝不大，却也在这安静的环境中让周围的人听得清清楚楚。他脸上挂着轻蔑，继续说道：可是你这条命没资格让我进监狱去赎。2个选择，第一个，杀死你，我立刻逃跑。你放心，没人能抓住我，换个地方，我依旧能过得精彩绝伦。第2个选择，服从我，以我为主。今后若有差遣，你敢不从，我随时要你小命。蛮山任由顾正阳踩在脖子上，嘴中鲜血冒着泡的往外吐，额头上青筋暴起，身体却软塌塌，依旧使不起力气。死或服从，你选吧。第48章俱乐部新老板。顾正阳踩在脖子上的脚微微用力，蛮山立刻急了，他吐出2个血泡，声音含糊的道：老板。很好。顾正阳松了口气，若是蛮山真的刚强到底，他只有杀了他这一条路了。其实现在顾正阳也只是外强中空，体内气血已经耗尽，哪怕门口的马全和王壮山上来一人一刀都能将自己杀死，只是他们和蛮山一样，已经被顾正阳吓破了胆，再也不敢反抗。这就是顾正阳非要使用生龙重拳的意义，一击击破敌人胆魄，才可慢慢徐而图之。不要反抗，你若反抗，我立刻杀你。顾正阳手中瞬间出现一条绳索，正是游戏里用来套宠的宠物项圈。他之前没用过，也不知道现实里好不好用，但是基于对提线系统的信任，顾正阳打算赌上一次。要是无法收宠，他就杀了这几人，尸体全都丢进背包，再去秘境的时候喂给巨蜥，毁尸灭迹。要是能够收宠，那自己则多了几个在俱乐部这边的眼线，调查父母当年的事也可以有了臂膀。看见那绳索，蛮山有些疑惑，这是啥意思？不是，我都服软了，还想给我来个上吊咋地？当即急了，呜呜咽咽的血泡一个劲往外吐。顾正阳没耐心的道：别动。他弯腰将绳索套在蛮山脖子上，瞬间那绳索就消失一空。而顾正阳面前出现了一个面板，显示了一行字：眼前生物已被您降服，请问是否收为宠物？成了，可以用。这可是游戏里价值10金币一个的宠物项圈，在游戏道具里已经算是非常昂贵的了。顾正阳心满意足的选择了是。再看蛮山，他全身瞬间出现了一团黑色铁链，将其彻底包裹。那铁链介于实质和虚幻之间，刹那收缩，缩入蛮山体内。而他本人毫无感觉，只是在看顾正阳，心底的怨毒仇恨尽数消失，变成了忠诚敬仰。顾正阳还能感应到对方的状态、感情和心理，同时他的提线面板多了一个宠物选项，里面蛮山的头像后面显示着他的 HP 血条，还有等级介绍，还真是智能啊。顾正阳放心的收回脚，然后从背包里提现一瓶高级金疮药，垫着蛮山的衣服，捏住他鼻子，给他咕咚咕咚灌了下去。他的 HP 已经开始闪烁了，再不救治，怕是马上就死了。蛮山死了也就罢了，但是那10个金币的项圈岂不是就浪费了？金疮药灌下去之后，蛮山的血立刻稳住，然后开始缓慢回升。顾正阳就不再管他，将目光放在了屋子里的另外7个人上。10个金币虽然贵，但是可以换来一个忠诚的属下，也不是不能接受。谁让他现在身边无人可用，就便宜这些人了。打开游戏背包，选择 NPC 商城，顾正阳迅速又买了7个宠物项圈，然后向其他人走去。半个小时后，顾正阳打开了自己的宠物面板，现在面板上多了8个人的名字，第一位的便是蛮山，紧接着就是5个黑甲虫俱乐部办公室里的坐班领导，最后2个分别是花臂壮汉马全、紫发王壮山。这俩人等级最低，为1阶巅峰，另外6个乃是2阶巅峰，只有蛮山是3阶巅峰武者。这6个人被他们俱乐部里称之为1到5部部门经理，每个人手里都掌控着数名，例如被顾正阳正当防卫反杀的张力、王国良之流，都是些不入流的武者，徘徊在1阶左右。他们就是俱乐部主要财源渠道，而实际上他们都不在黑甲虫俱乐部的员工名单里。黑甲虫俱乐部的所有在册成员都在这里了，其他武者都是编外。俱乐部提供保护庇佑、消息等，而他们每次的收获也可以从俱乐部往外流通，俱乐部从中抽取分子。大多俱乐部都是这样做的，只是他们黑甲虫荤腥不忌，什么钱都敢挣，才落得名声极臭。蛮山躺在地板上，难受的直哼哼。虽然金疮要拉回了他的 HP， 但是骨头寸断，这种伤势恢复的时候也是很难受的。骨骼复原的时候，周围神经都跟着痒痒，隔着皮肉的痒痒，想挠都抓不到，自然难受的抓心挠肝。那5个部门经理老老实实继续运转俱乐部业务去了。旁边的马全和王壮山是办公室保镖，此刻小心的看着顾正阳脸色，又紧张自家老大的伤势，同样难受的不行。只是他们心底对顾正阳的仇怨敌对已经全部消失了，并且以顾正阳的思虑马首是瞻。游戏里的认主道具效果非常赞，
顾正阳坐在蛮山漏风的办公桌前，面前是一摞黑甲虫俱乐部的资料。他身后的椅子是马全从旁边办公室搬来的。打开俱乐部光屏，顾正阳点开账户，却发现这硕大的俱乐部账户余额竟然只有130万联邦币，太穷了吧！光这套房子的房租每年也得10几20万，他们堂堂一家烧杀掳掠的黑心俱乐部，竟然账户里只躺了130万。编外的工作人员每个月还得发个4、5千块钱的工资呢，这点钱他们好干嘛的？还不如普通人的公司赚得多，肯定有问题。顾正阳扫了一眼躺在地上的蛮山，道：“打开你通讯器余额，让我看看。”蛮山颤颤巍巍地弹出光屏，道：“12万，12万！你这么大的俱乐部，穷成这样，那钱呢？老板，不瞒您说，俱乐部赚的钱还不够我自己修炼的呢。这么多年，我竟是出去大俱乐部打零工，才勉强维持黑甲虫不倒闭。武者缺钱啊，一群缺钱的人凑一起，只会越来越穷啊。我一顿饭就得吃个4、5万，哪里那么多钱存着？”顾正阳叹气，突然回想起来，自己修炼到了现在，速度快是快，但是已经花了上千万了吧？但是他们好像比我花钱还要多。武者的气血真的都是钱养出来的啊！只是这几个破烂货，我花了80个金币换来的。要是在游戏里，80金币讲价都能买2个行军背囊了，卖到现实里得多少钱？空间储藏物品啊，简直无价之宝！我就换来8个忠心耿耿的现实属下。除了蛮山，这钱花的有点不值啊。他摇头，目光落在了办公桌上的相片框里。突然，顾正阳神情肃穆，望着相片框里熟悉的面孔，他深吸一口气，压抑心中的情绪。顾正阳问道：“你说，你经常去大俱乐部打零工？”第49章真相。蛮山被顾正阳突然如此严肃的气焰弄得有点紧张。要知道，刚才就算顾正阳单身匹马闯来办公室的时候，都没有这么专注。他结结巴巴的点头：“是啊，我是经常去给大俱乐部打工的。”啪！顾正阳一把拍碎办公桌当面的玻璃封皮，从里面取出了一张照片。他指着照片：“这2个人，你认得？”顾正阳的动作吓得所有人一哆嗦，但是见他只是拿了张照片出来，不是要拆架，这才再次探过头来，似乎感受到了顾正阳的激动和隐忍的怒意。蛮山连忙将知道的事情都说了出来：“认得呀，这对夫妻也是跟我一样去打工的，他们还是一个队伍一起，也是命不好，头一次进了高阶秘境，人就被魔灵感染。可是感染程度不高，出来之后是可以治好的。但偏偏那天碰上了魔灵大军过境，没人留下拖延时间的话，大家有可能都得死。那也只是有可能啊，只要齐心协力，还是能闯出去的。因为我们当时距离秘境出口并不远。可是那队伍也是雇佣进来的，雇佣他们的大老板为了自救，命令把所有轻微感染的人都丢过去阻拦魔灵。当时我劝他们别推，人还活着，可能还能救，他们不听，非要将这些人丢下。不止这对夫妻，还有另外轻微感染的32人，全都被丢过去了。当时那么多魔灵涌过来，他们虽然不能确定已经死了，那也肯定活不成了。对他们印象深刻，是因为他们队长被人控制着压住，看见自己队员被丢过去，哭得气都上不来。听说出来之后就辞职不干了，甚至连秘境都不下了，现在跑去秘境广场摆摊卖烧烤去了。从那天之后，我就没再出去过。大俱乐部虽然赚得多，可是丧命的也快，让人心寒啊！我都不敢再出去了。这才对手下的人剥削的厉害了点，他们不得不跑到黑甲虫秘境去抢劫去。少废话！你是说这对夫妻是被人丢下推过去的，是吗？顾正阳心中压抑着气血，努力的抑制自己的怒意。他就知道父母的死是有蹊跷的，要不然身为他们小队队长，出事之后范叔为何直接辞职不干了？他在那家俱乐部里可是在册职工，远比父母要赚的都多。他到底看到了什么？那天到底发生了什么？他就是不跟我说，只说没能保护好我父母，让他们死在了魔灵手下。原来自己的父母真的是被人害了。是啊。蛮山有些害怕顾正阳此时的气焰，瑟缩着点点头。当时你们执行的是什么任务？又是哪家俱乐部主导？是谁下的命令？一个个的说清楚点，一个都不能落下。不，把名字全都给我写下来。看着顾正阳着急的模样，蛮山突然知道了什么。他的样貌似乎和那对夫妻有些相似。蛮山哪怕身上依旧难受的要命，还是赶忙爬了起来，在桌面破损的办公桌下找了一个新的小本子，在小本子的第一页写下了几个名字：厮杀者俱乐部老板甘耀昌。这是顾正阳父母曾经所属俱乐部，他对这个名字很熟悉，在家里的文件上看见过。青铜剑俱乐部老板闵金城。这家俱乐部顾正阳也有所耳闻，
景云是最大的一家了。刀锋俱乐部老板管一飞，猎犬俱乐部老板汪仙腾，后面这2个顾正阳就没听说过。写完之后，蛮山又道：那一次我们前往了东江乘风啸谷秘境，狩猎活动主要就是厮杀者俱乐部的甘耀昌和青铜剑俱乐部闵金城2个人主导，他们招了一帮散人武者，又带着刀锋和猎犬俱乐部一起，组织了近100名武者，说要去风啸谷寻机遇。机遇？风啸谷据说即将爆发灵涌，灵涌之地，草药灵物滋生，武者进去，气血翻腾，徒增数十年气血之力。甘耀昌处于4阶武者巅峰，只差充足的气血淬炼颅骨，即可成为5阶。想从里面寻些灵气中的草药，炼制高阶淬体丹，冲击境界。可是我们都没想到，林勇没等来，却等来了魔灵大军的降临。那一次100多个人，包括几个老板，只活下来10几个。魔灵所到之处，连天地都会变色。一旦被魔灵感染，哪怕只是和他们呼吸同一片空气久了，都有可能变成魔灵。他们就像是一个个鬼影，触之血肉溃烂，死后都会化作魔灵。我们逃出去后，联邦军已经到了，彻底封锁了风啸谷，并且将其危险等级从高级提升到了顶级。在那之后，我就再也没有下过秘境了。初闻父母死亡真相，他情绪激动，有些难以抑制。这事已经压在他心底大半年，从来没有跟范正德提起过，也曾试图寻找真相。可是他就是一个学生，从武校辍学就开始自力更生，哪里有机会探查事实？随着蛮山絮絮叨叨的讲解，顾正阳已经冷静了下来。魔灵，他在游戏剧情动画里见过一次，游戏也是基于现实存在，被魔灵感染就成了魔物。这场面他在清风村深刻的见识过了。范正德没有跟他说出实情，估计就是怕自己去找厮杀者俱乐部和青铜剑俱乐部的老板报仇，他这是在保护自己。顾正阳实在是太弱了，只是区1阶入门武者，哪里能跟那些大俱乐部对抗？范正德就算说出实情，也只能害了顾正阳一辈子活在这种父母被害、伸张无能的抑郁中。胳膊拧不过大腿，他能做的就是默默地替他父母来资助他，护着他健康长大。不过现在顾正阳知道了，而他也因有了自己的成长路径，有了提线系统，这让他多了一些耐心。感受到顾正阳平静的情绪，蛮山微微抬头，有些惊讶。蛮山已经和顾正阳签订了主仆契约，所以能够感应到顾正阳的情绪。这么大的事，老板竟然这么快就镇定下来了，好厉害啊！第50章2个憨货，此事我已知晓。顾正阳起身，拿起蛮山给他的小本子，翻开书页，神情淡然，竟然将刚才的暴躁和慌乱全都压了下去，直接不再看厮杀者俱乐部和青铜剑俱乐部，这2个都是本地数1数2的大俱乐部，光是注册人数也得3到5千人，不是他现在能碰的。他非常珍惜自己，并不打算做些不切实际的计划，于是便问刀锋俱乐部和猎犬俱乐部情况如何。刀锋俱乐部注册人数在500左右，猎犬俱乐部注册人数100多。蛮山对这些数据倒是挺清楚，毕竟都是在这一片混的。顾正阳皱眉，这些散人武者俱乐部每一个注册人名下可能都会管理10到20个的流动武者团队，这样一算，就连猎犬俱乐部也得在1、2千人之间，也是非常大的势力。黑甲虫呢？他问。8个。蛮山还有句话没说出来，现在这8个都成你的人了。顾正阳看了一眼自己宠物仆从面板上面8个头像，觉得额头隐约有青筋暴起。你这俱乐部怎么开下去的？顾正阳终于知道今天自己为什么这么顺利了。感情他挑了个最差劲的俱乐部 PK， 俱乐部一条街总得有人吊车尾，再处理一下黑钱黑货啥的。大家都看不起我，也就不理我了，偶尔还能接点见不得光的生意。蛮山越说声音越小，因为真是很丢人。他们俱乐部交易里量最大的就是黑甲虫了，倒也名副其实。算了，别提你那点生意了。以后那些非注册的人都遣散了，那些狗屎一样的活计，烧杀戮掠的不要再做。可是那是我们俱乐部主要财源之一，俱乐部不经营武者，经营什么？蛮山弱弱地说，以后给我办事，亏不了你们。说说你们的出货途径。顾正阳挥挥手看了眼通讯器，这会子网店上的货都出了1/3，最起码已经赚了3个亿，购买 N 个黑甲虫俱乐部了。俱乐部一条街，这里晚上就是黑市，我们这个铺面就在午夜后出点黑货，这是我们私下里的渠道。明面上的渠道就是对武者工会拥有正规的俱乐部交易通道，比赛人武者出售给他们的物资多拿5个百分点，从工会购买也可以降低5个点。我们从秘境里弄来的东西主要就赚这些利润，因为量大，武者工会通常都会有一些优待。没了。顾正阳皱眉，这能赚几个钱？没了。蛮山对自己这点生意其实心里还是挺得意的，
毕竟他就是靠着这家俱乐部才练到了武者3阶，俱乐部资格也不是那么好买的，这都需要人脉和手腕。这个俱乐部内容如何不重要，本身就非常值钱了。那你一天盈利如何？30万，老板，不少吧？蛮山回答的硬气，觉得自己能做到这个流水，已经是发挥出了这家俱乐部的最大价值。顾正阳望着他，久久不想说话。若是他还辍学中没有得到提现系统，指定是对这个数字感到震惊。可是他已经走上了正经武者路线，知道了武者是多么的耗钱，也知道了武者赚钱多么容易。这么大一个门市，他竟然每天只盈利30万，还沾沾自喜。我给你个东西，你想办法调动你所有的渠道，拿出去卖。要是卖不上高价，自杀谢罪吧。蛮山看了眼顾正阳，一身灰扑扑运动装，怎么看也只是个小屁孩。虽然签署了主仆契约，可是这样的外貌下，让人怎么也想不到他能拿出多宝贵的物件来。顾正阳知道被蛮山看扁了，却也笑笑，不再多说。这时他从背后取出了一个背包来，道了道。这个小背包样子很普通，就是黑色的双肩包，里面是空的，但是它却有一个非常响亮的名字——新手背包。老板，不会吧？你说的能卖高价的东西，就一个破背包？蛮山总觉得自己是不是被他涮了？这背包怎么可能卖上高价？旁边的马全和王壮山也一脸疑惑。王壮山挠了挠自己的紫头发，憨傻的笑了一声，道：“嘿嘿，老板，这背包我能给你卖上80块钱。”滚！蛮山一脚把他踹出去。捣什么乱呢？在这儿。顾正阳翘了翘嘴角，笑，然后看了眼办公室里这张被他砸破的桌子。慢慢的，他将手放在了上面，气血凝聚掌心。他轻声道：“你们看仔细了。”那张桌子瞬间消失在了原地，干干净净，就像是被凭空搬走了一样。蛮山一愣，瞬间想到了什么，一脸狂热的望着那个背包，仿佛看到了这世上最动人的美女。空间装备，竟然是空间装备！这世界上是有空间装备的，但是每一个都属于战备军备物资，只有军方武者才会配备，而且数量极少，只供给最上层的一些人。他只是从黑市商人们口中偶尔听过空间装备的传说，普通武者终极一生也无法看见过的传说。难怪之前老板凭空挥出斧头，又凭空将斧头便没饶了他一命。原来老板拥有空间装备，这怎么可能呢？老板到底是什么人？怎么会有空间装备？然后他还要拿出去卖掉，太亏了吧！他这辈子竟然有幸见过一次空间装备，死而无憾了。可是现在告诉他，这件装备要拿出去卖掉。蛮山扑通一声抱着那背包跪下，大哭：“老板，不要卖啊！我宁可砸锅卖铁养你零食吃，也不想卖掉这宝贝。”这……旁边的马全支着花臂有点愣，没看明白咋回事。他问道：“桌子咋没了？老板，你的速度已经快到把桌子丢出去我都看不见了吗？”转而他又低头看蛮山：“队长，你这是在做啥子？这背包你要是觉得王壮山卖的少，我去帮他，不给100，坚决不卖，我争取给你卖出去120。”蛮山痛哭流涕中听了王壮山这话，瞬间感觉情绪都被打乱了。滚你妈的！我操！我从哪招的？你们两个憨货！我打啊！顾正阳扶额，他真的后悔花那几10个金币了。第51章，能做人谁愿意做鬼？蛮山气急败坏，将其他人全都赶了出去，然后一脸兴奋地看着那背包，小心翼翼地问道：“老板，这桌子怎么放出来？冲入气血试试。”好。瞬间桌子又出现在原地，出来进去没有半点损伤，还是那么破。天哪，真出现了！我收！咦？蛮山陆续收了5件物品后，却发现收不进去了。顾正阳道：“我这个空间装备有些奇特，只能装5类物品，但是同一类物品可以叠加，没有上限。”蛮山有些失望道：“原来如此，那这样怕是没有不限品类的空间装备售价高。”他又小声道：“我曾听说过联邦军区总司令雷霆手中拥有1件空间装备，是一个项链，名曰乾坤，能够装下一个大商城。”蛮山嘀嘀咕咕的声音传入顾正阳耳朵，他一愣，问道：“这世上还有其他的空间装备？”黑市消息四通八达，一些小消息倒是经常入耳。人们从秘境里找到许多奇奇怪怪能量，空间装备不是一个了。西门家还掌握着第2大空间装备，是一副墨镜。听说空间仅次于雷司令的乾坤项链，叫做实验室。西门家墨镜，不会是那个偏执狂戴的那个吧？再加上实验室的名字，看来没错了。那人整天到处跑，还能将科研做好，
原来是将实验室都带在了身上。顾正阳突然觉得西门星灿应该是个可以沟通的狗大户，倒也不用全然拒绝他的接近。毕竟在联邦内，炼药系列只有西门家最为正宗，也是发展最广的。他家有钱啊，像是卖些皮甲、卖些烤兔的，都是小生意，麻烦又费力，很难保证自己身份不被泄露。所以做生意还是要利润高一些的。看向蛮山，顾正阳问：“那你觉得我这件装备能卖上什么价格？”蛮山皱眉，笑着说：“老板，说句话，你倒是别介意。我觉得啊，只比一般的装备贵上一点点，因为你这个装备的限制品类太苛刻，只有一类人或许觉得这东西有用，那就是狙击手或者商人。狙击手，他们都随身带着沉重的装备，可以当成一个品类物品放在一起。可是别人谁不拿点装备、物资、药剂之类进出秘境？这空间装备明显有点不够格。”顾正阳点点头，觉得他说的有点道理。那你说值多少？这个数，蛮山伸出一个手掌，晃了晃手指头。顾正阳眼神冰冷看了他一眼，光指手指头，这是让我猜呢。蛮山连忙笑呵呵的道：“五个亿，我觉得5个亿应该顶天了。下次跟我说话直接点，少拿你那头江湖派头在我面前秀，明白？”顾正阳拿出一柄匕首，在手里上下丢着玩，刚才差点就想把他那5个粗萝卜一样的手指头切下来。好，老板我错了。蛮山连连陪笑，心跳的扑棱扑棱的。妈耶，跟大佬说话，老觉得随时要被干掉的感觉。5个亿啊！顾正阳有些怀疑蛮山的评测，他也觉得新手背包这5个格子有极大的缺陷，只是因为稀有罕见才能卖上高价。5个亿不可能，他今天一共才赚了5个亿。他虽说不懂高等武器行情，但是不长武力、承载量又小的背包能卖上1个亿，绝对就是天价了。这也是他选择出售新手背包的目的，不想太惹人注意，又想赚钱而已。况且这样的装备稀有度决定了顾正阳也不会给现实世界大量铺货。一句话，他只想苟着，不想出风头。要是真的出了雷司令那样的乾坤戒指，怕是会有一堆无敌期大佬挖自家祖坟。想了想，顾正阳道：“你去散出消息，给武者公会或者周围的俱乐部都说说，要有人报价留意一下。还有，也要注意拍卖会之类的，不要随意卖掉。具体交易也要通知我之后才能决定，明白了吗？”蛮山连连点头，他紧张地望着那个背包，小声道：“老板，真给我买啊？”看着蛮山那怂样，顾正阳没好气道：“别比比，我现在就想揍你。”好，我保证一定好好完成老板任务。蛮山连忙应下，嬉皮笑脸的，跟刚才他踢飞那2个憨货简直一个模子刻出来的。以后俱乐部里给我留个办公室，我偶尔会来一次，我有事自然会联系你。要是有事找我，直接在脑海呼唤我，我会给你回应。顾正阳的仆从系统是可以远距离感应呼唤的，他连自己的通讯器号码都不想暴露，怕蛮山被人调查牵扯出自己来。蛮山连连点头，知道此事重大。顾正阳又道：“不要跟任何人透露我的讯息，你们所有人都不能说出我的存在。这个我肯定知道。”老板放心。蛮山将胸脯拍得山响。顾正阳点点头，暂时对蛮山还算满意。濒死之人，废物利用吧，毕竟也没有其他可选的了。咚！突然，办公室里凭空掉出一个缺了腿的黑甲巨蜥来。这将近300斤的灵兽，哪怕是死的，也依旧逼得周围武者们气血蒸腾，迎接战斗一般。黑甲巨蜥，蛮山顿时往后退了2步。黑甲巨蜥哪怕已经死了，那蒸腾的气血也让他有些害怕。虽然同为3阶，可是他可不敢去杀黑甲巨蜥。这玩意一尾巴甩来，可是真能出人命的。万幸，这是条死物。顾正阳以力淬体，当时为了试炼杀了4条，吃力归吃力，却依旧战胜了此物。现在看去没有任何波澜。这个东西是我在秘境里随便杀的，或吃或卖随便你们。若是卖了，也不必给我留着，暂时当做俱乐部的运转资金。顾正阳说完，定睛看着蛮山，认真的道：“从现在开始，摘清黑甲虫俱乐部身上的所有黑活儿，以后只可以接正规俱乐部该做的活。要是再看见你们搞些乱七八糟的东西污我名头，我就把你们一个个统统拿去喂巨蜥。”是，知道了，老板。蛮山一阵阵冷汗往下滴落，哪里还敢说半个不字。处理掉那些黑色收入会少赚点，但是看着顾正阳如此实力，他少赚的怕不是没有顾正阳从手缝里流出来的多呢。只要漂漂亮亮办完老板交代的事，例如这巨蜥，例如卖掉空间背包，老板哪能亏待俱乐部？那些黑色收入高昂却危险，蛮山也很想摆脱啊。现在跟着老板倒是个非常好的机会。蛮山不自觉地挺了挺腰板，
有做人的机会，谁还愿意做鬼呢？第52章，一个个老想占我便宜。王壮山顶着一头紫毛开着车，将顾正阳往家里送去。顾正阳其实自己会开车的，但是他很不喜欢开车这件事，更享受有司机的感觉，所以从没考虑过自己买车。这次有了黑甲虫俱乐部这几个憨货，开个车当个司机，随叫随到还算方便。叮叮叮，顾正阳通讯器响了起来，正是在他家顶楼任劳任怨发了一上午货的肖军。顾班，你这到底都是些什么货啊？我可算都给派完了，累死我了。派完了？很好，你一会下楼来吃点东西，下午还有这么多。什么？没事，我就先挂了，一会家里见。等等，喂，嘟嘟。顾正阳笑了笑，打开了网店后台，果然出货量已经趋近一半，他留在家里那些应该已经空了。原本想全都留下的，可是炙烤野兔放了半天肯定会减少风味，顾正阳不想做砸招牌的活，其他的又放不下，还不如分成2批依次发货。半天时间，他的网店交易额已经彻底超越了许多大型商家，登上了热销店铺榜前10，也因此吸引的关注越发多了起来，甚至后台也有了购物网站官方留言，还有审核标志。但是那又怎样？顾正阳堂堂正正做生意，他们怎么查也是查不出问题的，就是货源见不得人罢了。想到这里，他突然觉得这个活不能再交给肖军了。先不说等暑假结束肖军得回学校上课，就说他还没有告诉过肖军自己的秘密，偶尔来一次这样的出货还可以当做外包活，找个借口。但是每次都来，肖军关系再好也会怀疑。于是顾正阳就看向了王壮山，下次干脆就让这几个憨货派货吧，反正黑甲虫的黑活一摘干净，估计他们几个也就失业了，废物利用也要物尽其用，每个人可花了我10金币呢。开着车的王壮山只觉得后脖梗凉飕飕的，怎么感觉老板看着自己的眼神有些不怀好意？他弱弱的喊道：老板，其实我喜欢女人。滚！顾正阳满脸黑线，你怀疑我性别的时候也考虑一下我的审美不行吗？你和马全下午1点过来，我有事交给你们做。知道了，老板。扣。顾正阳敲响了顶楼跃层的门，肖军一脸哀怨的打开大门，嘤的就扑了过来。我靠，你做什么？顾正阳被紫毛王壮山恶心的心有余悸，连忙躲出3米，连空气都不想跟肖军呼吸同一片。肖军一愣，顾班，你这速度啥时候变这么快了？肖军只想扑过来开个玩笑，却没想到被顾正阳闪了腰，他人怎么跟泥鳅似的？这速度绝不是入门武者的样子。但是顾正阳辍学的时候才刚刚入门武者巅峰，半年时间他不再学习练习，难道也晋级了？不可能啊！听说他过得可惨了，要不是因为学费，哪里能辍学？这样的话，保证维持气血就已经的耗费大量金钱，哪里还有钱继续增加气血用来修炼？我早就进阶了。你什么时候的事？你已经1阶了。顾正阳摇摇头，1阶巅峰？不会吧？肖军已经震惊的嘴巴张大，能塞进一个鸡蛋。别猜了，猜也猜不到。顾正阳将手里提的塑料袋放在茶桌上，坐了下来。不行，你必须告诉我，你不会已经2阶了吧？3阶，3阶初段。而且现在顾正阳并没有到达瓶颈，他想进阶，只是看自己有多少钱。3阶，肖军已经惊得掐着兰花指角尖，尖着嗓子惊叫：“你怎么变得这么娘炮了？好好说话！”不是，顾班，不是我娘炮，你这也太吓人了。3阶啊，你什么时候淬炼的血肉？怎么淬炼的皮肤？快说说，我也想晋级啊！夏密窟找黑甲巨蜥打了几架，又抄了个俱乐部的家，如此而已。少跟我扯淡，问你正经的呢。顾正阳，我说的都是正经的，你不信赖谁？算了，我不问了，反正我的天赋不好，要不是这学期你帮我爸解决了魔灵感染，下学期我可能也辍学了。嗨，我爸不感染，我可能也得被勒令退学。我到现在还没摸到1阶武者的边呢。肖军消沉的在旁边沙发坐下，2个脚尖斗在一起。顾正阳看得有些牙酸，这孩子身上一些小毛病让直男看得太难受了。见习巅峰？顾正阳问。肖军摇摇头，开始搓自己的手指头。不是，中级。要是巅峰，学校不会勒令退学的。再进阶1次，下学期我也能有个留下去的理由。哎，暑假虽然刚开始，可我根本没有晋级的苗头啊！顾正阳看着他的状态，连忙打断他的情绪。要是真嘤起来，也太吓人了。别说这些了，你也帮我忙活了一上午，吃点东西。对了，这个你一定要尝尝，我新弄来的，特别给力。顾正阳从袋子里取出了一坛子酒来，放在他的面前。酒坛黑褐色上有红色蜂泥，
贴着红纸，写着一个大大的杏字。哟呵，好像游戏里的杏花酿啊！顾班，你从哪里弄来的？这外包装简直一模一样。哦，对对，还有你让我发的这些货，要不是现在是白天，我还以为就是游戏道具呢。萧俊连忙去取了2个纸杯放下。顾正阳心想，可不就是游戏道具？你看不出来别赖我。杏花陈酿是有提升能量上限的作用，杏花酿没有。只是顾正阳背包里已经没有杏花陈酿了，每天5个只够卖交易行维持游戏生存。上次他曾给爷爷奶奶和邢家爷爷喝过一次杏花18年陈酿，但是那是任务道具，其实是没有属性的。他自己喝了杏花酿，每次都觉得对气血有促进作用。给萧军尝试一下吧，万一刺激了气血，真能起来呢。顾正阳又拿出一盘松鼠鱼，一盘酱香鹿肉来。对自己人，他从来不亏待。香气瞬间布满房间。顾正阳抬起酒坛道：“萧军，我给你倒一杯，感谢你帮我忙了一上午。”谢谢顾班，干杯！萧军举起酒杯，一饮而尽。第53章，帮萧军进阶。酒足饭饱，顾正阳也一扫刚才的疲惫。上午他制服蛮山也是耗费了巨大精神，毕竟越了2级，蛮山已经是3阶巅峰，没那么好打。要不是有可以随时恢复体力的 HP 药水，外加神出鬼没的装备道具，蛮山怎么也不会在顾正阳这里输掉。幸好一切都按照他的计划运行起来，也幸好他撑了下来，直到现在才恢复了一丝气血。爆发最后一招，实属透支，以后要是没有必要，绝对不那样做了。这时顾正阳看着萧俊正举起酒坛往下倒最后一滴，他嘟嘟囔囔地说着：“顾班，这酒太香了，跟游戏里杏花酿一模一样，太好喝了。可惜没了，这一坛子有几斤啊？我是不是喝的有点多？”顾正阳见他的脸上跟猴屁股似的，问道：“你脸怎么那么红？酒量有那么差吗？我觉得身上也热。”萧军伸手摸了摸自己的脖子，还抛给顾正阳一个媚眼：“滚，收了神通吧！你去旁边打几遍断体术消消食，少给我来这套。你那媚眼功夫对小姑娘有效，对我无用。切，这叫美颜天成，你不懂。糙男人。”顾正阳觉得自己的3观5官都挺正，却一点也看不出萧军美来，太吓人了。呼！萧军果真开始在客厅内打起断体术来。顾正阳也盘腿坐下，消化吃下去的气血食物。终于，即便完美级破天玉气绝运转结束后，他感觉体内暖洋洋的，不再像是低血糖一样的头晕恶心了。突然，萧军又一边断体术结束后，体内传来气血轰鸣，嗡！气浪以他为中心迸发开来，震荡在周围，引得顾正阳气血也跟着翻腾。2人顿时欣喜的对视一眼。你晋级了？顾正阳问。我晋级了。萧军和他同时说出口。得到萧军的肯定，顾正阳也有些欣慰，没白为了价值好几万的零食。这一上午工资就免了吧？哈哈，就很突然。顾班，我晋级了呀！哈哈，萧军终于冲破了见习武者中段壁垒，进入了见习巅峰。他高兴的有些脱形。谢谢你，顾班，这是我见过最补的。萧军盯着顾正阳，又来了一个抿嘴。等等，你给我好好说话，带上主语。顾正阳快有点撑不住了。萧军现在玩的这么野吗？怎么感觉他爸的病相是转移到了他身上了？切，顾班，就你这么钢铁直男，黎璎珞还那么死心塌地的追你，也太冥顽不灵了。黎璎珞从来不会掩饰自己，所以全班没有一个不知道他喜欢顾正阳的。有你这么说话的吗？追我怎么就变得冥顽不灵了？顾正阳虚踹一脚出去，不行，一定得找机会踢飞他。萧军没理睬顾正阳吐槽，突然又道：“不过黎璎珞也挺钢铁直男的，你俩倒是搭对。”顾正阳听到这话，立刻想到黎璎珞游戏里扛着大斧头的角色形象，还有那个鲜红的职业力士，顿时对钢铁直男4个字无法直视。你给我滚！放飞自我了是不是？顾正阳眉头3条黑线，直觉的乌鸦群群飞升。嘿嘿，顾班，晚上进游戏后一起练级啊！我爸既然恢复了，我就少搬点砖，准备冲等级了。萧军舔着脸又蹭了过来，顾正阳一把把他推开，离我远点，看不上你。别骂，顾班，我滚！咣当，门开门合，成功将那货给踢出了门外。哎呦！萧军惨叫传来，顾正阳心怀舒畅。萧军走的时候，正好碰上一个花臂男和一个紫发壮汉走上跃层楼梯。楼上这边还有2户人家，所以他只是多看了这2人2眼，就没有疑惑的走了。反正以顾正阳实力，普通人想找他麻烦也有点难。他手里还拎着顾正阳又给拿出来的2兜子炙烤野兔，这是给他爸爸拿的。马全和王壮山也看了一眼萧军，等他走了，这才来上前敲门。
顾正阳此时已经又一次将屋子填满，最后一批货就全了，就差了几只炙烤野兔，要是都能卖光，明天再发货也是一样的。因为网店交易限定3天内发货，他已经算是很准时的店主。老板，我们来了。顾正阳拉开门，看着处在门口的俩壮汉，突然觉得这俩人怎么长得跟一个叫做文超公的漫画家画的熊大熊二似的。来了正好，下午你们的工作就是来一个快递机器人，发一件货，知道了吗？马全挠了挠花臂，刚想拍胸脯保证，手却悬在半空。他望着满屋子的货，弱弱的问：好了，老板，保证完成任务。老板，这都是吗？都是啊。顾正阳点点头。一下午发完。紫毛王壮山张着嘴，目瞪口呆。对。顾正阳看了眼通讯器时间，是时候去学校重力室待会了。早点去，还不耽误晚上玩游戏。不让你们白帮忙，一人一只炙烤野兔，价值4万的零食，便宜你们了。顾正阳拍了拍他们肩膀，二人瞬间精神了起来。在黑甲虫俱乐部，蛮山给他们开的工资是每天1万块钱，连1斤灵鸡肉都买不起，他们每天只能吃1块灵鸡的鸡胸肉，所以一直气血都练不上来。要是每天有这个伙食，他们早就进阶了。马全道，还是大老板给力啊，上来就是价值4万块的零售肉，别说是干一天，天天来帮忙都行。王壮山傻笑着，闻着满屋子的炙烤野兔的香味，口水都流出来了。你们没见过这些东西？顾正阳有些疑惑。没有啊。你们没玩过新世纪？他又问。俱乐部应该是能有资格内测啊，难怪蛮山见到那个背包没察觉到异样。没有啊。玩那个干啥？一个破头盔卖1万块钱，我们哪舍得买？这身气血都快没钱维持了。马全王壮山说完，嘿嘿的笑。那倒也好，我开始在后台发货了，你们就开始忙吧。既然他们不知道怎么回事，就省了解释的话，也不错。回到家，顾正阳稍作整理，拿起从学校图书馆借阅的书籍，打车直奔学校而去。第54章，赚钱容易守钱难。武校图书馆内，顾正阳归还了所有书籍。他并不是因为学校取消了他的文化课考核，放弃了自习文化课，而是因为武者一旦进入5阶，会重新淬炼大脑，做到过目不忘，不死不灭。他看了一眼自己的通讯器，上面已经有了6亿联邦币。自我感觉，如果按照自己现在这个赚钱速度，在提现系统的作用下，可能用不了太久就可以到5阶了。到时候把图书馆背了都成。现在挤出时间来好好进阶，背诵课本这种事浪费时间不值得。重力士，顾正阳又一次来了。现在他的学分只有101点了，只能够再开启一次。想要拿到换取学分的机会，就只能等开学了。而上次他直接将气血冲破了200点的巅峰，还没有再加过。现在财富值足够，就看重力士给不给力了。当然，不管重力士给不给力，明天开始他还得去秘境拼命，因为学分耗得太快了。也怪他使用重力士用的有些过火，谁一上来就几倍10几倍的开，顶着个3倍重力修炼1周也耗费不了他那么多学费。重力士门前，看守大门的老师依旧端着茶杯喝着水，看着报纸。顾正阳直走进去，熟悉的找到休息室，盘腿坐下来。现在终于可以安心进阶了。他望着气血后面的加号，心思涌动。加，您消耗了100万财富值，您的气血值增加至201点。等等，200点以内，包括200点的时候，不还只需要10万吗？现在怎么变成增加1点需要100万了？顾正阳感觉能够听见自己咬牙切齿的声音。提现系统这吞钱速度也太快了吧？难道是跟我赚钱速度来的吗？不管如何，他也得继续升。想要自己打磨熬炼气血，那一点气血的多长时间？他脑子里瞬间闪过厮杀者俱乐部甘耀昌、青铜剑俱乐部闵京城的名字。这么久的功夫，他等不了。这些人，他要一个个的追上。为了父母报仇，为了让自己争口气。因此，顾正阳一股劲，狂点加号。加！您消耗了100万财富值，您的气血点数增加至202点。您203点，250点。您的气血暂时无法再次进阶，请您提升淬炼度。您消耗了100万点财富值，您的淬炼进度增加1%。您消耗了，您的淬炼进度增加至100%。恭喜您进阶3级武者中段。顾正阳消耗了1亿5千万，将2项数额尽数提升到了3阶中段。而这次所有数值后面都没了加号，他必须通过提升身体融合性，再度开启极限。呼，顾正阳放松了下来，迈入了重力室。能够用钱解决的问题到现在解决完了，接下来就要用毅力了。在重力室中央坐好，顾正阳开口便喊：3倍重力！重力瞬间增加，顾正阳压得浑身一沉。
而后完美级破天玉气诀自动运转，开始以重力为势能淬炼血肉皮肤。紧接着他喊道：“10倍重力！”从3倍直接跳到了10倍。他只是身形晃了晃，又稳住了自己。上一次最高开到了11倍，所以继续增加。13倍重力，15倍。这回顾正阳终于又一次感受到了从四面八方传来的压迫感，他的额头开始渗出豆大汗珠，还未成型就吧嗒一下重重落在地面。来了，来了！那种进阶的感觉又来了。顾正阳感觉到气血在翻滚，在抗议这种重力。他身体各处都在抵抗着，淬炼着，皮肤火辣辣的，一层层的掉落和重新生长，就为了和血肉淬炼得更加密集。给我练！顾正阳一咬牙喊道：“16倍！”这话刚喊出，重力室里重力突然骤然消失。嘟嘟，学生卡学分不足，请充入学分后再使用重力室。学校重力室欢迎您的下次光临。祝您修炼愉快，再见。啊，没了！我差一点就进阶了，皮肤淬炼的就剩一层了，你就给我来了个断档。顾正阳感觉一口老血吐不出来，卡在胸口异常难受。怎么会这么快呢？上次他开启11倍重力，89个积分用了3个小时啊，15倍重力才坚持了多久？耗费太快了。不是，是我的学分太少了。顾正阳咬咬牙，站起身来。算了，重力室始终不像野外试炼那么充满生死危机，倒也不是一条太好的路。明日起去秘境厮杀罢了。这里到底还是温室，拔苗助长，也没什么好得意的。反正就差一层即可进阶，我干嘛非要在重力室关死？不差那一天。此时门口端着茶杯的老师，报纸里面拿着一个控制瓶。在顾正阳积分清零的时候，他刚把手指从控制瓶上缩回来，然后拿起手上毛巾擦了擦脸，只见他汗珠滚落，滴的报纸上都是水渍。这孩子是妖孽吗？上次11倍重力我都修了好久，15倍重力你再开下去，我重力室都要被你玩坏了。还要开16倍，扣空你的学分都是少的，我真该拿棍子揍你一顿。重力室很贵的好不好？差一点就被你玩坏了呀喂！就你那几个积分还不够买重力室1分钟能源的，太亏了，太亏了啊，心疼啊！等顾正阳走出重力室的时候，依旧看了一眼守在门口的看端着茶杯看报纸的老师，还好好的行礼告别。只是他注意到这老头的报纸好像拿到了，那他在看啥呢？真搞不懂。现在看报纸的时候难道都靠 YY 吗？这个词也是那个叫文超公的漫画家发明的，还真是形象啊。顾正阳胡思乱想着，踩着飘软的步伐向家里赶去。折腾一下午，他已经巴不得赶快躺回床上玩回新世纪了。再看交易信息，他的货也彻底清空。原本应该9亿货款，因为消耗了 1.5 亿变成了 7.5。 顾正阳歪在出租车上无不疲惫地想着，哎，赚钱容易，手钱难啊。第55章劫狱风云。尊敬的玩家，直面灿阳先生，欢迎您来到新世纪。顾正阳睁开眼，入目便是丰州城火红的枫叶。丰州城主干线的两侧种着高大的红叶枫树，枝脉遮天蔽日，地面落满一层火红，这给丰州城带来了一抹浪漫的气息。生活技能区陆陆续续的开始有人登陆，顾正阳伸了个懒腰，下意识拍拍肚子。回到家后，他就囫囵个的吃了个饱饭，稍作调整就直接上线了。现在感觉肚子都是满的，还没消化。滴滴滴滴，私聊频道又开始乱响。顾正阳干脆调成只显示数量不显示提示，没有打开。肯定又是那几个货，最多再加一个萧军，谁有空理他？至于黎璎珞，他现在忙着赶紧升级，哪有功夫跟他们聊天去？男欢女爱那都是未来的事，他现在脑子里容不下那么多东西。女人都是修炼上的拦路虎，至于他们说的带他升级，那都是扯淡。一个个都是满级大号，带自己干嘛？下副本啊？下副本一天能杀3-5个 BOSS， 有几个经验啊？还不如带着5个 NPC 和那群猴子去野外刷同级副本或者野怪。今天顾正阳打算全都用来升级，不做生活技能了。扫了一眼机缘面板，顾正阳的丰州城机缘任务已经累积到了20个。一个是昨晚刷生活技能刷的有点想吐，今天实在不想刷了。再一个，这些机缘任务都是有关生活职业技能的技能书，技能里的材料任务用品全都开始涉及满级之后的怪物。他现在有许多材料想去搜寻，都搜寻不来。他现在是30级，差20级就满级。等级虽说在这游戏后期并不重要，可是前期却是划分资源的分界线。挨个任务看下来，几乎每个任务里面都会有1-2个红色等级不足的材料，无奈放过。这时，一条隐藏任务出现在里面。咦，这个任务什么时候触发的？隐藏任务：丰州城监狱动乱，
丰州城最近接纳了一批来自九荒城的罪犯，今晚他们同伙要来劫狱。罪犯中有一位名叫一生武的人，似乎身负可怕的传承。请您前往丰州城监狱秘密入口，会和丰州城军机处高手蒋巴共同讨伐这些犯人。奖励：隐藏血脉，暗夜见神。丰州城监狱。顾正阳扭头看向丰州城西方一处黑色建筑，此建筑周围还有护城河，戒备森严，墙壁上都是高耸的尖刺，看起来无比威严。他昨日进城的时候就是从西门来的，想来是从那边路过就接到了隐藏任务。提线面板开起挂来，还真是不讲道理啊。不过隐藏血脉，做任务就能拿到隐藏血脉。顾正阳打开自己的资料板，上面并没有显示血脉一项，但是他的背包里是有斩杀 BOSS 之后得到的血脉碎片的，从猎杀 BOSS 中获取的，收集10个才能合成一次抽取血脉资格。血脉系统是满级后通过任务开启的，属于满级玩家的玩法之一。顾正阳现在就算凑足血脉碎片，也是无法使用血脉力量。但是不知道这个隐藏任务如何，没有红色限定，那应该可以以目前等级完成。顾正阳心思一动，检查了身上药品和背包，然后直奔丰州城监狱而去。根据任务指导，他来到了监狱外护城河，从桥上跳下，赶着湍急的水流来到了一处排水孔。此处有一个暗洞，里面散发着莹莹的光辉，正是副本传送门。既然真的能进去，监狱在外面是没有入口的，重兵把守，玩家们轻易进不去。而现在通过这个地下入口，他就可以进去了。这还是顾正阳第2次在游戏里入副本，心中满是期待。踏入副本，周围嘈杂彻底散去。顾正阳从水里面钻出来，发现副本内竟然是黑夜。每个副本剧情不同，天气也会跟剧情一起变化。他爬上岸，面前是一堆木箱，里面则是一队队巡逻的人，所以只好小心躲在木箱后面。嘿，你就是来接应我的人吗？忽然，一个虚弱的声音从顾正阳后面传来。他一扭头，大树后露出一双脚来。军机处蒋巴，是我。嗨嗨，蒋巴的状态看起来不太妙，他胸口插着一根羽箭，血液染遍前胸。请给蒋巴使用金疮药来保住他的性命。任务闪过提示，顾正阳直接关掉了任务面板。这个时候了，当然得喂药啊。不提示也知道。取出一瓶高级金疮药给蒋巴灌下，他的 HP 终于稳定下来。快走，我们要赶在巡逻队换人的时候进入监押区。蒋巴刚一恢复，立刻爬起来，顺着小路猫着腰往监狱后院跑去。顾正阳也只好跟上。任务剧情只有事后再去了解了。弯腰、躲闪、丢石头、吸引坚守去别处，一连串动作做下，顾正阳整个人都神经紧绷，差点被蒋巴落下。再又一次放了把火，点燃一垛炸药包后，他们总算钻进了监狱内部。外面轰隆隆炸弹山响，顾正阳大口大口喘着气，和蒋巴一前一后坐在一处窄小甬道上。你不是军机处的吗？为何还要躲避坚守？你应该能直接进来啊。顾正阳问。蒋巴却叹气，丰城城主已经背地里勾结起了邪影殿。这个监狱看着凶猛，实际上已经成了邪影殿的乐园。整个丰城朝廷已经很难掌控了。他们想将一生武交给邪影殿，训练成邪影刺王，但是一生武罪恶多端，必须伏诛。少侠，你愿意与我一起斩杀一生武吗？义不容辞。好样的！若是此事成功，你我还能出去，我必定向陛下为你讨功。封你个官儿当当！哈哈。蒋巴还在说笑，却已经小步的往前走去。顾正阳快速跟随，突然听见了一个奇怪的声音，就见左边洞壁开始往下跌落滚石，一个圆圆的洞窟出现在侧。快快快，赶快去救易老大，救完人就撤退。好家伙，这到底是几方势力了？人形 NPC 也不老实啊。顾正阳、蒋巴和闯进来劫狱的人撞了个面对面，顿时举起武器向彼此冲去。第56章，九荒城人形 NPC 这么会玩吗？杀呀！从外面进来的劫狱匪徒数量很多，但是质量都不算高，大多都是40级左右的普通 NPC， 等级虽然高，武力值都不行。顾正阳一边喝血瓶一边顶着，竟然也打得有来有回。很快他就一剑刺掉面前劫匪的 HP， 系统提示也飘了出来：您杀死了劫狱匪徒，获得经验1920点。等等，顾正阳望着那近2000点经验值，有些颤抖。怎么会有这么高的经验？哦，对啊，这些 NPC 都是40级的，跟他差了10级。但是因为是剧情 NPC， 武力值都比较小，不可能让你剧情没读完就死在那。这个隐藏血脉任务，正常来说都是50级左右的玩家多次经过监狱门口才能触发，但是顾正阳有提现系统，直接就给触发了。偏偏他这个时候刚刚30级，这就导致怪物等级和他等级不符。如此简直就是刷经验的天堂啊！
顾正阳连忙高举清风派令牌，一口气将5名清风派弟子召唤出来。既然经验这么高，那还不刷个够本干什么？5个清风派弟子将顾正阳保护在内，纷纷刺剑出击。冲啊！外面的劫狱匪徒在不停往里面跳，顾正阳手持长剑，在5个清风派弟子的保护下，杀得畅快淋漓。蒋巴同样也在挥剑攻击，只是他的攻击速度慢得可怜，顾正阳又不舍得将怪让给他，往往在他努力将对方杀的 HP 到底时，顾正阳保准抽空过来刺出一剑。少侠，此处劫匪太多，肯定已经引来了外面的监狱看守，我们快进去，莫要让劫匪得逞。这么快剧情就闪了吗？我还没刷够呢。望着自己好不容易涨了半条的经验值，顾正阳也没办法，赶忙跟上蒋巴向监狱深处跑去。一路上，所有遇到的劫匪都惨遭顾正阳毒手。顺着监狱一路向前，很快就来到了向下的楼梯处。监狱地下2楼，1生5就被关在这里。轰！一个火球从顾正阳身后飞来，他连忙后退。这时，就见一个身上捆着炮管的匪徒哈哈大笑着跑了过来。火炮劫狱匪徒 LV45，还是个紫色品质的精英怪。蒋巴大喝一声，一个弹跳冲了过去，不过迎面就被一个火球给击飞。顾正阳怎能落后？5个清风派弟子一拥而上，他躲在后面抽棱子用技能。哈哈，我要把你们统统烧光！一个接一个火炮炮弹飞入人群，这货武力值远超刚才那群扑街。顾正阳被火炮擦到就是半条血，他现在只有30级，面对这样的疯狂炮兵，只能有多远跑多远。蒋巴挡在前面，格挡格挡，叮叮当当 ，HP 刷刷下落。请注意，请保护好您的剧情 NPC， 一旦死亡，任务将从头再来。我去，还有这出！顾正阳无奈从后面窜出来，不能再苟了，他可不想再跑到护城河里爬进来。杀呀！顾正阳拿起血瓶就喝，然后再次冲上前去。突然，他感受到了体内一阵熟悉的力量脉动。错愕间，火炮劫狱匪徒已经再次开始启动火炮，准备轰炸周围。顾正阳咧嘴一笑，他似乎找到了某个可以挑衅系统的 bug。升龙重拳！是的，他在现实里学习了升龙重拳，在游戏里竟然也感应到了它的存在。好，一个金色龙影缠绕在顾正阳身体上，他将长剑收入背包，2个拳头上硕大金龙熠熠生辉，下蹲轰出。只见双臂金龙刹那击出，相互翻腾，缠绕成了一股强劲的力量，冲向火炮劫狱匪徒。轰！火炮劫狱匪徒被升龙重拳击中，刹那间 HP 归零，倒在地上爆了一地。成功了！恭喜您杀死了火炮劫狱匪徒，您获得了经验5384点，恭喜您升至31级。一个火炮劫匪加上之前杀死那些小匪徒的经验，竟然让顾正阳升了级。他却正在拿出蓝瓶咕噜噜的喝着。升龙重拳可是50级技能，技能虽好，耗蓝却不少。要不是游戏里，他现在怕是已经瘫了。只是在游戏里，明明身为剑客，又能搓火球，又能发重拳，还是挺好玩的。顾正阳已经开始幻想以后和人正面 PK， 关键时刻掏出一个大的来的情景。火炮劫狱匪徒掉了一地道具，顾正阳连忙捡起，有少量银币、2件白装、1件绿装、1件蓝装、一个血脉碎片，还有一个紫色品质散发着淡淡光芒的披风。隐形披风，行走在阴影中之人的最爱。使用该披风可施展隐身术，负面作用：速度降低 50%， 完全隐形时无法攻击，一旦出手就会失去隐形功效，脱战后才可再次施展隐身术。难怪火炮劫狱匪徒会突然出现，原来是个小极品的隐身道具。只是速度减一半，还不能穿着披风战斗，这就有些鸡肋。在游戏里哪有需要隐身行动的时候？回头在现实里提取试试。而掉落的2件白装让顾正阳有些眼下。九荒城秀女的精致卷衣，九荒城乐者的演出服，这都什么东西啊？原来都是充数的垃圾吗？帅！顾正阳倒是还记得这批人是被九荒城送过来的。不过这2件衣服的质地和上面的精美刺绣倒是挺漂亮，都是成套的丝绸衣衫，1件嫣红，1件暗绿。咦，这个可以多收集一些，体现到现实里，店铺里就又有一个 cos 服饰了。收入背包后，顾正阳才发现，刚才这一路他竟然已经各捡了30多件。你们这些劫匪平日里难道都不干点别的吗？还是这东西在九荒城身上的人形怪里都能爆出来？剩下的1件绿装、1件蓝装分别是鞋子和帽子，等级限定40级，顾正阳穿不了，丢到背包。除了一个血脉碎片，杀了这个火炮劫匪，掉落战利品有用的只有20来个银币。算了，还是前往地下2楼去看看那个大佬，惹得这么多人来劫狱，到底是什么人？顾正阳跳下2楼，迎面就看见蒋巴气势严肃地望向里面。
地下2楼没有其他囚犯，只有四面八方的锁链共同向内延续，锁住了一个人。LV50 暗夜剑神一生武第57章接连升级。哼，剑盲无眼，老夫一夫当关。狗官，想要杀我，拿命来！一生武顶着爆炸头，铁链从他的琵琶骨内穿过，暗红色的血液已经积累了一滩，可是那张嘴还是欠抽的喊着什么狗官。一生武，你命休矣！吾替九荒城主做事，今日就要取你项上人头。蒋八说完，对顾正阳说道：“少侠，还希望您能帮我看好后面通道，切勿要其他劫匪进来。要开大招了吗？”顾正阳连忙后退，他的任务只是协助蒋八，正经上去打的自然是蒋八，而蒋八也一扫之前连个劫匪都能把他搞残血的状态，进入了剧情动画。剧情动画向来都是当不得真的，但是后面劫匪都是真的啊！顾正阳站在地牢门口，将5个 NPC 全都召唤了出来，就这样也差点被劫匪打得吐血。这些劫狱匪徒似乎连绵不绝，一个杀完又跑过来另外一个，时不时还会再跳出一个捧着大炮的，太吓人了。顾正阳的几个 NPC 血条忽上忽下，他自己的 HP 也跟过山车似的，凶险至极。这要是一口气跪在这儿，刚才这一趟都白跑了。正在这时，一条提示传来：恭喜您升至32级，升级了。对啊，此时虽然难熬，但这怪连绵不绝，不正好让自己刷刷经验吗？升了1级，他的各项属性又有所增益，受到的伤害也小了一些。清风派 NPC 陆续死光，他又随手一招，一大群猴子跳了出去，顿时扰得那些人形怪技能乱丢，失去了准头。趁此机会，什么杏花酿猴儿、酒酱香鹿肉，全都被顾正阳使用了起来。一下子，他的各项属性翻了3倍左右，终于可以稳住血条了。同时，一阵白光闪过，重新召唤的31级清风派弟子 NPC 又挡在了他的面前。升龙重拳，顾正阳已经放弃使剑了，反正他兜里别的不缺，就补体能的食品多，升龙重拳不要钱的往外撒。这一拳下去，可就是一管体力，拿到现实里卖可得好几万联邦币呢。不过他不缺那个，还是赶紧升级重要。这一拳下去，效果显著，他面前一块长方形区域内，所有的怪都被清空了。恭喜您升至33级，这也太过瘾了！劫狱匪徒们都是40多级的怪，越10级拼杀，经验值超出往常数倍，硬生生让顾正阳升了2级。但是场景动画撑不住了，轰！伴随着一声巨响，一道巨力犹如烈风扫过，顾正阳噗的一口血吐出来，跌倒在地。同时，门外的匪徒们也统统被这股劲力震的倒在地上，比起顾正阳还要惨烈。哈哈，我一生武终于可以出去了。黄口小儿也胆敢挑战我，不自量力！不用猜，就听这台词，顾正阳也知道蒋八失败了。这就是剧情走向。蒋八失败后，身负重伤的一生武才来和玩家对战，要不然顶着暗夜剑神称号的一生武，哪里是玩家能够对付的？劫匪们统统遭了殃，一瞬间全都死绝。而因为顾正阳都对他们造成过伤害，瞬间一堆经验记入了顾正阳的等级条。恭喜您升至34级，恭喜您升至35级，连升了2级，可见这地牢内挤了多少劫狱匪徒啊！只是一生武，你这是自己打了自己人，给敌人送了经验。顾正阳望着已经突破了铁链束缚的一生武，缓缓地从背包里装备上了风啸长剑。这是之前在草原上挖到的宝贝，因为等级缘故，他始终没有装备上。手头的清风派长剑和这个比起来，简直寒酸到了极致。LV35 风啸长剑，紫色品质，战力值加155，防御值加120，MP 上限增加 10%，HP 上限增加 10%。哼，还有一只跳蚤，真是讨厌。一生武头顶的名字变成了重伤状态的一生武，台词还不少。解除了锁链的他犹如人形炮弹，竟然一个原地起跳就向顾正阳砸来。顾正阳连忙施展轻功闪开，冲刺到了他身后，立即掉头施展剑冲。哼，雕虫小技！一生武本就是剑神，对剑招有着非常熟悉的直觉，在这一刻立刻往前冲刺，闪过一边。没有剑的剑神依旧不是你可以对抗的。受死吧跳蚤！顾正阳恼了，开玩笑，一口一个跳蚤，那我就跳给你看。打开称号村民们的大英雄技能猴王召唤。猴王召唤，紫色品质技能，使用后可召唤50只的玩家同等级猴群，召唤期间每只猴子都会分摊玩家 HP， 召唤物死后 HP 返还，请谨慎召唤。瞬间50只猴子滋滋吱的乱叫起来，他们疯狂地涌向一生武，虽然攻击都很难破防，但是每只猴子的攻击只是强迫减伤1点，全都来一遍，一生武就得掉下50点。刹那间，
一生武头顶的掉血红字就叠成了小山。顾正阳的 HP 瞬间被分散开来，但是一生武的注意力也被众多猴子吸引了过去。他手持风啸长剑，激活血狼召唤术，敏捷加倍，嗖的一下窜了出去。您击中了一生武，您击中了一生武。一生武眼睛被小猴子抱住，什么都看不清，气得他嗷嗷乱叫。顾正阳的 HP 在慢慢恢复，这就是代表着猴子在飞速的被一生武斩杀。可是顾正阳也没白忙活，就在最后一只猴子也要以身奉献之后，他终于将重伤状态的一生武 HP 给磨光了。一生武捂着胸口顾正阳刺来的长剑，最后一只猴子也被他一把撕烂，他痛苦的倒在了地上。吾乃暗夜剑神一生武，呼，终于杀死了。顾正阳瘫坐在地，他几乎将背包里所有增益道具都吃了一个遍。50级的 BOSS 就算是重伤状态也很难斩杀呀。恭喜您杀死了一生武，恭喜您完成了隐藏任务，恭喜您获得经验19234，恭喜您获得金钱3金32银23铜，恭喜您获得了隐藏任务奖励暗夜剑神的血脉，恭喜您触发称号效果，经验值增加192340点，恭喜您升至36级，恭喜您升至37级，恭喜您升至38级。第58章黑暗杂耍团。一个副本走下来，竟然升了7级。顾正阳突然有点舍不得走了，只是这本并没有出装备宝物，只有经验高，唯一的宝贝就是暗夜剑神的血脉道具。这是一个血滴状的透明胶质道具，顾正阳直接将它吃下去，瞬间系统提示飘了出来，恭喜您已经获得暗夜剑神血脉。对不起，您现在无法使用暗夜剑神的血脉。不行，看来还是得等50级之后开启血脉系统才能用。就算如此，收获也非常多，升了7级啊！最近这段时间每天只能升个1级2级，这连续7级升的就是让人觉得爽快。副本结束之后，一道传送门出现，这是可以直接传送到副本入口的。走出监狱，顾正阳面前又是一片枫叶正红的景象。比起副本里的惊心动魄，这番悠闲的场景才是游戏该有的样子。正好洗洗刚才杀了许多人形 NPC 的眼睛。说起来，游戏太真实也有一点不好，杀人的感觉和现实有点太像了，弄得顾正阳都觉得有些心力憔悴。他快速在城里奔跑起来，监狱本身就很偏僻，紧挨西门。丰州城的主线任务还没做，全做下来，今天升到40级应该没问题。西门处，守门 NPC 的头顶挂着一个大大的金色问号，这个 NPC 一直在扶着手中长枪打瞌睡，顾正阳都怀疑他下一秒会不会倒在地上。这是30级入城任务，顾正阳本来是该从这个任务做起的，但是昨天进游戏的时候只想着刷些道具留着拿出去卖，就没有搭理。您好，顾正阳推了推他，他连忙站直。啊，原来是直面灿阳少侠呀！你好啊。哎，昨日城主发了个奇怪的命令，让我们必须站满2天，不眠不休才可以换岗。我这都2天1夜没休息了，实在是困死了。你帮我去城里的杂货商人处买点醒神药水吧。叮！您接受了任务不可思议的命令。不可思议的命令，现在请帮门喂够买醒神药水吧。他太困了，急需努力表现，完成城主的命令。任务奖励经验值500，铜币20。这个系列任务顾正阳都在论坛看别人发出来过，就是熟悉城里 NPC 的过程。昨天他都在丰州城待了1整天，路径已经很熟了，于是拿起 NPC 的任务就快速的跑了起来。从杂货商人买了任务道具，杂货商人一直在念叨，最近城里醒神药水卖得好快啊。然后再交回门卫，又去小市商人买了食物，又去药店买了药品，再去仓库管理员处去一个名牌，任务才算完结。做完后，那个门卫继续道：听说城里出现了一个杂耍团队，我也想去看看。少侠，要不然您代替我看看吧，将这个名牌送给杂耍团，我也算了却心事了。拿到名牌后，顾正阳就直奔丰州城中央广场。广场上，一个巨大的杂耍团正在游行。这个杂耍团的花车每天都有固定时间从城里主干道移动，每次移动的时候，周围都会有 NPC 小孩子围绕着又跳又笑的。花车上有翻滚的小丑，还有各种扮相动物的玩偶人，装在花瓶里的人头少女，等等等等，稀奇古怪，特别花哨。这里都成了丰州城的打卡地点，论坛里到处都是杂耍剧团的花车照片。正常来说，任务到这里就已经结束了。再然后就是城里各个 NPC 开始派发出城刷怪的任务，一圈下来足够升到40级。可是顾正阳这个提线面板却总能刷到不一样的任务。刚刚完成花车名牌任务，红色的隐藏任务就跳了起来。隐藏副本任务：城主的异常，请您前往黑暗杂耍剧团调查城主异常的真相。任务奖励：丰州城声望达到友善，经验值1万，
金币20。唯一称号战胜魔灵的人佩戴该称号，被动增加对魔灵震慑力 20%， 伤害值增幅 20%， 魔力污染抵抗率 100%， 魔灵仇恨度增加 100%。嚯，好家伙，顾正阳反口就是一个好家伙，这整个一个反魔灵坦克兵啊！只要带上称号往魔灵堆里一扎，岂不是魔灵直接无视所有人直奔我来了？这有点太霸道了，我应该会被魔灵切成片片炖汤喝吧？幸好称号也可以更换，不然以后是凡涉嫌魔灵战争，不都得我拉 OT？ 不过他还从没在论坛里发现有人触发过黑暗杂耍团的副本，不像监狱的剧情，其他玩家也有欧皇触发过，只是暗夜剑神的血脉这样的奖励都是有概率的，还没有人激发，他是唯一一个。提示：该任务为橙色品质单人任务，危险程度高，请您做好万全准备再进行探险。橙色品质任务，还是单人任务？万幸，任务等级并不高，只需要限定30级以上。这任务毕竟是从丰州城门口那边开始触发这类任务的玩家也大多数只有30几级，顾正阳已经算是等级高的，应该可以吧？顾正阳念叨着，为了确保任务完成，就在杂耍团附近的大树下摆了一张餐桌，餐桌上很快就放上了酱香鹿肉、猴儿酒。酱香鹿肉能够增加 50% 战力值，猴儿酒能够增幅1倍战斗力，这样下来累计计算 1.5 倍战力值，已经是目前他能给自己叠加的最高项了。几秒钟后，食物通通塞进了肚子，顾正阳最后检查了一下药品和装备，这才来到了杂耍团的小管家处。小管家穿着兔女郎的衣服，是一位金发女郎，她抹着烈焰红唇，给了顾少阳一个飞吻，然后笑着说：少侠，你是来找我们玩的吗？哈哈。伴随着她的笑声，她的状态开始越来越奇怪，脸变得像是个怪物，嘴巴变大，面容狰狞，直到她冲向顾正阳这一刻，顾正阳的视线便开始失焦，进入黑暗。这套路很熟悉，进入剧情动画了，也就是说进入了单人副本。等光线再次亮起，他出现的地方依旧是丰州城，可是却大变样，周围犹如被炮火轰击过一番，所有的建筑上面都点燃了黑烟，许多人形怪物在晃晃悠悠的慢慢走着，地面上每隔几米就会有一滩黑色的难以描述之物。丰州城显然已经陷入了人间地狱般的景象，许多 NPC 的惨叫在周围不时响起，还有一层层的黑云挤压在头顶，时而闪过雷鸣电闪。这哪里是黑暗杂耍团，这是黑暗丰州城吧？城中各处都立着一个个高耸巨大的怪物，有身高丈8、浑身肿胀、流着脓液的小丑，有躲在坛子里，路过一个怪物就有一颗头飞出来吞掉怪物的坛子少女，还有浑身棉花都快掉没的眼睛血红的玩偶怪。最后是眼前这位，原本在正常丰州城内看起来极为诱人的兔女郎，衣服变得极大，身体变得像是巨型丧尸，她的皮肤变成了血红色，已经看不出人形，只有一张金发美女的脸挂在肚子上，还不停地喊着：少侠，你是来找我们玩的吗？哈哈哈！顾正阳心里一阵反胃，而迅速战略后退，脱离战斗。这什么古怪的副本啊？这还叫做一个人副本吗？这明明应该是团体公共副本吧？游戏策划爸爸们，你们真的不觉得这样很难搞吗？我一个人，这副本能搞出去吗？顾正阳头一次玩游戏玩到怀疑人生，也彻底明白了橙色等级的任务有多艰难。没有必要，不要接，太吓人了。这副本哪个才是最终 BOSS？ 看起来都像是关底大 BOSS 啊！这样副本我如果自己闯过了，是不是得吹牛皮一整年？第59章，升至40级。丰州城还是那个丰州城，但是已经变成了黑暗风，地面上密密麻麻的全都是魔灵。魔灵就是一个个黑色的人形能量体，没有五官，只有一个黑色的拥有实质的影子和身体里来回运转的蓝色晶体。那蓝色晶体就是他们的感应器官和运动核心，可以感应周遭一切带有生命力的东西，然后扑上去吸取对方能量。看着眼前的兔女郎 BOSS， 顾正阳一个探测丢了过去。LV30 杂耍团领班，哟，这兔女郎还有关呢。顾正阳直接就是一箭穿心，基础剑术冲击。少侠，你是来找我们玩的吗？啊，蝼蚁，我要吃掉你！您击中了杂耍团领班8941，小9000的伤害，还不错。毕竟加了 1.5 倍的战力值 buff， 只要稳定输出，偶尔出个暴击，这个 boss 杀死不难。剑客可以切换成输出和防守2种模式，防守模式就是为了当替的，主要是打怪打野团战使用。输出模式不用说，以快准狠为名，但是满级之下皆蝼蚁，只有满级过后，全地图任务做完，才能拿到更好的技能和装备。现在顾正阳施展的清风派基础剑术和平 A 比起来，就是好看一些吧。
最起码基础剑术拥有格挡、冲刺、挑飞、冲锋剑等技巧，还是能带来不少暴击成功率。兔女郎动作不慢，但是她毕竟身子臃肿。顾正阳在反复的冲刺和平 A 之中来回跳跃，终于将兔女郎的血堪堪拉到中间值。哼，蝼蚁，我要将你毁灭，看看我的死亡芭蕾吧！兔女郎一说台词，顾正阳就连忙后退。根据论坛里的大拿们计算，任何 BOSS 说台词之后都会出大招。果然，就见兔女郎突然金鸡独立，一只脚尖点地，猛然旋转起来。她身边所有杂物全都开始腾空飞起，旋转的旋风犹如龙卷风暴，噼里啪啦形成了一层厚厚的龙卷风鞘。噗噗噗噗！她直冲顾正阳跑来，身上携带的所有杂物都成为了攻击手段，打得顾正阳抱头鼠窜。顾正阳只是被那龙卷风沾上了边，就开始300、200以每秒3次左右的频率掉血，眨眼间血槽就快空了。咕噜噜，赶紧灌血瓶！熬了足足10秒钟，兔女郎这个技能才结束。而顾正阳也挺过来了，他的血瓶带的充足，强行靠疗伤药技顶了过来。男人怎么能说自己不行？顾正阳怒吼一声，再次一个冲刺窜了上去。29437，暴击了。28377， 23847。随后竟然连续3次暴击出现，顾正阳眼睛都直了。他终于发现了，大招过后 BOSS 是会虚弱的，前3次攻击每一次攻击都会出现暴击。有了这个发现，顾正阳就不着急了。他的背包大，向来都是一组组的带血瓶，所以熬啊熬过去，他就是这个世界上最硬的男人。只可惜这 BOSS 的大招都是群里攻击技能，不太适合拉5个 NPC 出来，他们血皮太脆，眨眼间就得被杀，还是老老实实自己虐吧。历经20多分钟后，顾正阳终于在兔女郎最后一次大招后3个暴击将她带走。轰！兔女郎巨大的身体轰然崩溃倒地，化作片片燃烧起来的光点，消散在了空气中。成了！恭喜您斩杀杂耍团领班，获得经验值5000点。恭喜您升至39级了。恭喜您获得了杂耍团领班礼物箱，请您离开副本后开启。礼物箱打不开，只能出了副本再说。这里面就是 BOSS 的掉落品。顾正阳刚打完一个 BOSS， 望着另外的3个 BOSS， 决定休息一下再啃。先清理小怪。刚才杀死杂耍团领班的时候，他垂死挣扎之际释放了大量的魔灵小怪，这些小怪都是他在旋转过程中吸收进来的地表魔灵，所以顾正阳推测 BOSS 可以无限吸引魔灵，但是副本里面魔灵与怪物的数量是有限的，不会刷新。他可以将周围的魔灵清空，下一个 BOSS 在召唤的时候无人可用，也就不足为惧。人多势众还是很吓人的。对付 BOSS 清风派 NPC 们没有任何用处，但是对付这些松散的魔灵还是轻而易举。出来吧！顾正阳高举令牌，5名 NPC 持剑刷新，斩杀魔灵。魔灵虽然跑得快，但是却呆呆的。NPC 杀起魔灵并不艰难，他自己则跑到了一边，坐在树荫下，拿出杏花酿来吨吨了一瓶，正想好好休息一番，就看见了一条系统提示：您的召唤物杀死了魔灵，您的经验值增加2034点。等等，2000多！顾正阳一下子坐了起来，一只小怪就2000多经验啊！这副本竟然还是个经验大本。瞬间什么休息什么疲惫，顾正阳全都顾不得了。经验值就是一切。小的魔灵，顾正阳几乎3剑就能杀死一个。剑客都有大风车技能，名字叫做回旋剑，像是陀螺一样卷入怪物群中，以绞肉机的姿态进行绞杀。就是 CD 有点长，要5分钟。所以顾正阳发现魔灵很菜又很肥之后，开始飞快的满场引仇恨。等待他周身全都是密密麻麻的魔灵之后，一个大风车就丢了出去。噗噗噗噗噗！剑身划破魔灵血肉表皮，灵力开始四处飞溅，犹如刚才的杂耍团领班任意驱赶这些魔灵一般。魔灵脑子里的蓝色晶核纷纷掉落在了地上，眨眼间就落了满满一层。魔灵是一种念力体，被杀死之后就会逸散到空气中，只剩下那个蓝色晶核在地面上闪闪发光。顾正阳也将其捡起来了，但是却显示灰色品质，也就是说垃圾。好吧，没有任何用处。不过这么漂亮的晶体体现到现实里也会很有拥趸，最起码还要放到网店上看看，万一就有人买了呢。幸好杀死魔灵之后获取的经验值可不是虚的。顾正阳颠颠地跑了除那些大 BOSS 之外的所有地方，将所有魔灵的目标都拉到了自己身上。而后又一轮大风车钻入魔灵群，再次缴获100多枚魔灵晶石，还有升级的系统公告：恭喜您升至40级。顾正阳周身一条金龙围绕而出，终于升到了40级。这些小魔灵还真是给力啊！第60章黑暗人头少女。我的经验宝宝们呢？
顾正阳再次回过神来的时候，发现丰州城里的零散魔灵已经全部被他清空了，还剩下3个黑暗杂耍团的 BOSS 在丰州城的3个角落里耀武扬威，只是没了众多小弟，显得有些孤零零的。吼！一声嘶吼传来，顾正阳扭头往后看去，正是3个 BOSS 里面最大的那一只小丑。他足有3个兔女郎高，身体臃肿变形，面容狰狞可怖，身上的血衣变成一缕缕的，还在往下滴答着脓血。头顶还一直顶着滚动的圆球，若是仔细看，那圆球竟然是一个已经看不清面目的巨大头颅。这只怪还是留到最后吧，以这个副本的经验浓度来算，倒是至少能够多升1级，也能增加几分胜算。按照个头来算的话，那个玩偶人算第2，最小的就是花瓶里的人头少女。只是人头少女的速度太快，恐怕斩杀难度不比小丑低，所以还是先杀玩偶人。玩偶人距离顾正阳远一些，他连忙运起基础轻功，躲避着人头少女的射程，来到了玩偶人的地盘。丰州城特别大，几个 BOSS 镇守一边，彼此之间距离很远，就不太容易拉怪。拖战时间长，就给了顾正阳充足的休整机会，要不然这个难度的单人副本再不让不挤，还不都得玩完。 buff 已经凉了，他也该重新补一波。于是来到玩偶人附近后，顾正阳第一件事就是摆餐桌，将增加 buff 的食品再吃一轮。他一边吃一边看着那个玩偶人，他呆呆地耸立在那，个头足有3米，一直都没有动，所以有些闹不清楚他的攻击技能。增加 buff 的食品配方那么难弄，这单人副本的什么样的战力值才能打过去？太变态了，难怪奖励那么好。游戏内测毕竟已经开放1年了，现在的玩法大多数都集中在满级之后，增加战力值也都靠后期的砸装备，所以满级之前已经难度降低不少。可就这样30级的橙色副本还是叫人无从下手。就这副本，顾正阳可以肯定，除了他这种 buff 大佬，其他人同级别想都别想。来吧，玩偶人，我看看你有多难啃。顾正阳起身，终于将所有的状态都补充好了，手中的风啸长剑嗡嗡地闪烁着光芒。玩偶人还站在原地，似乎并不知道有个玩家已经盯上了他。忽然他的身影突然消失，肉眼可见一片透明空白，闪烁着淡淡扭曲的光线，正在向玩偶人移动。隐形披风，降低速度还可隐身。这个披风在 BOSS 战的时候效果不大，但是却可以出其不意抢夺先机。升龙重拳，您击中了黑暗玩偶27261，暴击了，太棒了！一股强大的力量在被玩偶人发现的时候就已经晚了。顾正阳身影出现，隐形披风效果消失，击出一拳，迅速拉开距离，咕噜噜的喝起药水，补充亏损体力。好，玩偶人受到重击，立刻向顾正阳冲了过来。第一攻击比较顺利，顾正阳血量拉起，然后一个冲刺就从玩偶人身边掠过。8262，被击12874，大风车3712， 1648， 4615。顾正阳对自己的技能异常熟练，玩偶人的速度极慢，很快就被他的大套餐给砸得晕头转向。体型大也有体型大的好处，大风车围着他转都能带走不少的血量。10分钟后，玩偶人哀嚎一声倒在地上，掉落一地。恭喜您杀死了黑暗玩偶，您获得了经验1万点。恭喜您获得了黑暗玩偶的礼物盒，比之前的兔女郎多了1倍的经验值啊！顾正阳40级经验条猛地往前爬了一大截，就剩最后一丝便可以升级了。只可惜魔灵都被顾正阳给杀完了，再来几只肯定能升级。现在黑暗丰州城内只剩下了2个 BOSS， 坛子里的人头少女和那只小丑。顾正阳的 buff 还能坚挺半个小时，所以直奔人头少女而去。黑暗人头少女 LV35， 只见一个1人高的大坛子落在此处，大坛子上面一个硕大的女人头颅闭着眼睛静静地待在原地，她的射程范围很远，足有10几米。顾正阳在距离20米的地方站住，然后开启了隐身披风。隐身之后虽然速度降低了1半，但是这种隐身 buff 是真的看不见。顾正阳故技重施，慢慢地走到了人头少女旁边，一拳击中了她的大缸子。咣当！1人高的土陶缸瞬间碎裂，人头少女骤然睁眼，嘴巴里是密密麻麻的尖锐牙齿，她的眼瞳竟然是全黑的，嘴巴张大，像是蛇一样咬向顾正阳。哦！顾正阳赶忙出剑袭击，可是人头少女速度太快，已经瞬间绕紧了顾正阳的身体，将他紧紧缠绕抛在空中，来回甩动。动！2743，我去，伤害这么大吗？顾正阳可不像 BOSS 有那么高的 HP， 他的血量现在也不过是4000多点，这一摔就被干掉1半啊！连忙数个血瓶灌下，过山车一样的 HP 总算回稳。可是人头少女的脖子缠绕得太紧了，顾正阳刺出数剑都无法将她斩断。100、
200。在被人头少女缠绕的时候，他的 HP 还在缓缓下降，且显示已经中毒。中毒后按秒掉血，多重损血之下，愣是连血瓶都拉不回来。这要是有队友在，拉个 T 出来就好打许多。显然只要不被人头少女缠住，输出就可以一直维稳。而人头少女只有一张嘴，她也只能缠住一个人。哎呀，我怎么把清风拍令牌给忘了？召唤！5个 NPC 瞬间将 BOSS 围成一圈。人头少女身下土缸碎裂后，里面流出了一滩脓水，一个变形的人体四肢着地趴在地上。5个 NPC 迅速冲向那个身体，开始攻击。现在他们都有39级，虽说只会凭 A， 但是 BOSS 本体一受到攻击，就将顾正阳松开，拉长的脖子扭头奔向刺伤他的 NPC 冲去。人头少女速度太快，一下子就抓住了一个 NPC， 长脖子将他缠住，一口向他头部咬去。缠住了，好机会！顾正阳落地后，先是快速解毒喝血，然后一个冲刺闪现到他的本体。23174高暴击，这个本体是击杀他的关键。第61章，我叫阿洛。人头少女被顾正阳击出暴击之后，仰头长吟，将口中清风派弟子 NPC 一口咬碎。紧接着，顾正阳有意驱使召唤出的 NPC 拉近和人头少女的距离。果然，人头少女又抓住了一个 NPC 撕咬起来。顾正阳立刻疯狂输出，眼见着升龙重拳的 CD 也将结束。只可惜 NPC 的血量太低，根本架不住人头少女的撕咬，很快又死去一个。接二连三，5个 NPC 统统被人头少女咬死了。他的双目血红，血量也拉到了底端，开始闪烁。快点快点快点！顾正阳疯狂地攻击着，他的头已经冲顾正阳袭来。好了，升龙重拳 CD 结束，顾正阳人都被人头少女咬着拉了起来。千钧一发时刻，顾正阳一拳轰了出去，带着龙影的升龙重拳一下子砸中了人头少女保护在缸里的身体上，瞬间清空了他的 HP。啊！一声女人的惨叫穿破黑暗丰州城，人头少女的面容立刻变得惊恐。顾正阳从他口中跌落，他的人头也慢慢缩了回去，脖子被缩小，身体也开始变小，最终竟然凝回一个人形。一个穿着灰色麻布衣、皮肤白皙、样貌精致的美少女尸体落在了地上。她安详地闭上眼睛，嘴角却流出了一丝微笑。恭喜您斩杀黑暗人头少女，获得经验值15000点。恭喜您升至41级。恭喜您获得了黑暗人头少女的礼物盒。恭喜您获得了任务卷轴、黑暗城主的计划书。顾正阳喘着粗气，一下子躺在地上。果然，这个黑暗人头少女是除了小丑之外最难对付的，这简直就是单人副本的最大杀招。她的脖子和脸都是很难攻击出伤害的，只有水缸里的异性身体能够承接伤害。但是她的脖子那么长，能把人直接带到空中，根本攻击不到她的身体。万幸她只有一个脑袋，要不是顾正阳拥有召唤 NPC 的令牌，分散了人头少女的攻击，让这唯一一个脑袋咬不到自己，他是绝对无法伤害到人头少女的。扭过头去，顾正阳看着那具尸体，微微皱起眉。这游戏好诡异，人头少女竟然化成了一个真正的少女，她到底是怎么变成这个样子的？顾正阳从背包里翻出人头少女的任务卷轴，仔细看了起来。刚打开卷轴，一个甜美的声音伴随着文字播放出来：我叫阿洛，住在丰州城内。我哥哥是个很厉害的士兵，虽然他只是每天守在城门口，上下班都要很晚，但是我替他感到骄傲。他一直幻想着有一天能被城主大人欣赏，封为百户队长，那就能有钱给我买漂亮的碎花裙子了。我偷偷在哥哥的衣角缝了一朵雏菊花，希望他值班的时候也能想起我，因为他太忙了，我真的好想念他。这天我哥哥回到家却不怎么开心，因为他感到很疲惫。他说城主大人命他只守2天，不能休息。他的同僚们也被安排到了各个岗位上，需要48小时不停工。这真是个奇怪的命令，不是吗？2天后，哥哥再次回家，可是他变得很奇怪，他的目光呆滞，行为僵硬，显得特别木讷。爸爸妈妈都劝他好好休息，他却一声不吭，来到房间内抱起我就跑。哥哥跑得特别快，爸爸妈妈被他落在后面，哀求着他放下我，他却头也不回地带着我离开了家。我被哥哥带走后，直接送到了城主府里。这里有好多奇怪的人，他们都像哥哥一样没了神智。一路上我怎么跟哥哥说话他都不理我，我真的好伤心，就像是在经历一场怎么也醒不来的梦魇。一向爱我的哥哥竟然对我百搭不理。我见到了城主大人，他站在高高的城主宝座旁边，面前是一个巨大的黑色光环，光环内时不时有黑色的触角伸出来，显得特别瘆人。我害怕地拉着哥哥的衣角，却发现他的眼睛已经全变成了黑色，嘴角咧到了耳根，牙齿变得尖锐怕人。我真的好害怕。这时就看见城主大人身前的黑色光环突然飞出一道道黑影，
这些黑影带着蓝色的光点，侵染到了所有人的身上。最后，一团最大的黑影从光环里爬出来，扑向城主大人。我想到了一个吓人的东西，那就是魔灵。城主大人竟然被魔灵污染了，他将魔灵召唤出来，削弱我们的神智，让更多的魔灵侵染我们，这会让整个丰州城都陷入地狱。不，黑影冲我来了！救命啊！救命！卷轴看到最后，一个任务直接弹了出来。你已经接受了任务，拯救黑暗丰州城。拯救黑暗丰州城，橙色品质，城主被魔灵侵染，善良的百姓们希望有人能够将他杀死，为他们的亲人复仇。任务目标：斩杀黑暗丰州城城主。奖励：完成任务后，您将解锁黑暗丰州城公众副本，紫色品质 LV50限定，并拿到首杀奖励。您将提升丰州城的友好度为亲密，经验值5万，金币100。您将获得剑客职业50级暗黑装备1套。您的功绩将会记录在游戏历史上。等等，这任务怎么还环中环？黑暗丰州城主在哪呀？我怎么没看见？难道要去城主府里吗？而且做了这个任务才能解锁黑暗丰州城的副本，难不成没人触发的话，这个副本就一直会沉在游戏系统里，不会出现？新世纪可以啊，这玩法纯粹靠欧皇吗？顾正阳沉默片刻，还是重重躺在了地上。算了，先休整吧。看来今天晚上一整夜都别想从这个副本里出去了。但是奖励是真的诱人，不说别的，就单单说友好度提升为亲密就足够诱人了。因为新纪元经营公司曾经放出过消息，后期很有可能会开放游戏城市的地产交易权，而这个地产交易限定主要就靠城市友好度，只有达到亲密以上，才能在该城镇购买地产。这都要根据游戏进展，智脑自动演化，在新纪元完成的那一天，已经无法人工干涉游戏进展了，所以他们也说不准地产买卖什么时候会出现。只要友好度刷满，在地皮买卖开放的那天，顾正阳就会成为丰州城内第一批获得地皮的玩家。扯远了，顾正阳望着城内仅存的小丑 BOSS， 先去杀他。或许小丑死后，他就能够拿到更多斩杀黑暗丰州城主的线索。第62章，黑暗丰州城城主。我要用血来逗笑你们！黑暗小丑 BOSS 转动着头顶上的硕大头颅，时不时喊上一句台词。顾正阳在他的攻击范围之外摆上餐桌，1小时的 buff 又没了，还得继续补。说起来，光这个副本他就刷了有3个小时了，到现在还摸不清黑暗丰州城城主在哪呢。先推小丑吧，推完大不了地毯式搜索，总能找到任务点的。顾正阳伸了伸懒腰，重新检查了一遍装备的耐久度、属性、buff， 然后再次披上披风，慢慢摸了过去。隐形披风加升龙重拳总是能取到出其不意的效果，最起码一口气能包掉 BOSS 2-3万的 HP， 这要是正常刷血，得3-4下攻击才能达到。23418啊！愚蠢的蝼蚁，快给我笑！哈哈哈！小丑脑袋上的大头突然砸了下来，顾正阳一个不小心，差点被直接 KO。这脑袋竟然还能丢出来，太突然了吧！一套技能送上去，瞅准机会，顾正阳直接来了个大风车。黑暗小丑反而是这几个 BOSS 里面最好打的，因为他没有太多技能，只是血长，足足有30万的 HP。而且黑暗小丑个子高，行动迟缓，对以敏捷著称的剑士来说还算友好。顾正阳有些后悔了，早知道先来按着小丑打，他不就轻松一些。小丑 BOSS 一共就3个大招，一个是丢大脑袋，第二个是原地跳跃，每次跳跃之时，顾正阳都会被击晕，瘫痪状态笼罩，全靠血瓶供血。第3个就是漫天喷血，他喷出来的血液带有浓烈的腐蚀效果，顾正阳一身装备的耐久都成了个位数。最终顾正阳摸清楚了他的技能转换，耗费了28分钟，差一点点 BOSS 都要狂爆了，才磨掉了黑暗小丑30多万的 HP。 轰隆，小丑终于倒地，恭喜您杀死了 BOSS 黑暗小丑，您获得了经验值2万点，恭喜您升至42级，恭喜您获得了黑暗小丑的礼物箱。看见这些系统提示刷出，顾正阳这才放心下来，气喘吁吁地躺在地上，扭头一看，那黑暗小丑的一片衣料跌落在他身旁，上面绣着一朵小小的雏菊。顾正阳瞧见，长长叹了口气，脑中想到了那个年轻的守卫，还有那个皮肤白皙、面容稚嫩的少女。这一场打得有够惨烈，他身上的装备都开始闪烁起了红光，耐久快没了，需要修理。正在他撑起篝火，拿出了修理锤子，准备原地修理装备的时候，突然丰州城中央广场闪烁出了一个黑红交错的魔法阵，一个穿着黑衣长袍的人从魔法阵里面浮了出来。我去，不会吧，我还没休息够呢，还来？顾正阳远远地看了一眼，那人竟然纹丝不动，似乎并没有主动飞出魔法阵的意思。而且顾正阳这个角度正好是他的后面，或许还没有发现他。
他赶忙从头到脚的将装备修理一遍，然后打开餐桌，加 buff 的食品，再次吃一番。这次他还多加了一盘松鼠鱼，用来恢复体能。刷怪刷到体能耗空，也是个稀罕事。黑暗的力量将由我来掌控，我将会成为世界之王。声音从远处的魔法阵处传来，顾正阳扑哧一乐，很嚣张啊！看来不用去找黑暗丰州城城主了，这不来了吗？原来只需要把黑暗杂耍团的 BOSS 全都清空，城主就被召唤过来。顾正阳休整了一会，将所有状态彻底恢复好，就直奔黑暗丰州城主。最后一个 BOSS 了，推完这个 BOSS， 他就可以出去了。丰州城广场中央，一个有篮球场那么大的黑紫色魔法阵正闪烁着红光。顾正阳终于来到了 BOSS 面前。黑暗丰州城城主 LV40， 橙色品质，等级在 BOSS 的品质面前一文不值。这丫的要比50级紫色品质 BOSS 还得厉害吧？当然，等级向来只是个符号，战力值才是永远的神。顾正阳调出了自己的角色面板，查看一番。昵称直面灿阳， HP 5638， MP 5349，等级42，战力值623，防御值634。啊，比起 BOSS 动辄好几十万的 HP， 我这5000多点时再不够看。顾正阳瞄了一眼 BOSS， 然后关掉面板。别管数据了，干就完事。其实他这个数据按照30级的玩家来说还算朝前的，谁让他今天一口气升了10级？开怪了！顾正阳隐形披风枸杞，迅速向魔法阵中间摸了过去。升龙重拳，32314， 3万多伤害，又增加了。黑暗城主的血条也亮了出来，还好他的血量就比较人性化，只有22万。哼，挑战本城主的权威，我劝你早点死心吧。背景乐响起，顾正阳也终于看清了黑暗丰州城城主的面目。他的脸上满是黑色的裂痕，像是即将撑破的装满红色液体的黑色泥鳅。被顾正阳打伤后，他竟然疼得飞身而起，黑影闪过，顾正阳头顶刷的出现了2382。我去，刚开怪顾正阳的一半血就被摸掉。城主大人好猛啊！5个 NPC 瞬间从各个角落冲向丰州城城主，可是丰州城城主手持一柄诡异的黑色长剑，在魔法阵上疯狂逃窜，残影化成一个五角星形状。5个 NPC 就在五角星的路径上，直接被城主穿成了糖葫芦。您的召唤物已死亡，全死了。顾正阳眉头一沉，直接召唤出了猴群。既然城主机动性很强大，那就干脆利用这一点，让他疲于奔命。果然，城主的目标开始混淆。顾正阳操控猴群冲向城中，自己隐藏在后面，一剑冲了出去。随后，升龙重拳 CD 结束，顾正阳这个假拳手又一次冲了出去。30秒后，咕噜咕噜，顾正阳连忙喝下血瓶。城主的血量终于被摸下了1/3，可是他却突然收手，回到了法阵中央。一层黑色的光罩笼罩着城主，顾正阳再去攻击，伤害变成了0。顾正阳趁机喝血，连忙逃出法阵之外。瞬间，法阵开始剧烈抖动，数条裂缝从地面快速爬出来，逼得顾正阳迅速后退。这不对劲啊，怎么无法输出了？正在顾正阳急于攻击之时，突然不能动了。情景动画，顾正阳正想着，就见城主的黑色光罩开始收缩，收缩到他的身上，只见轰一声巨响，城主整个人炸了开来。顾正阳的血量迅速清空，最终只剩下了顽强的一点。一头黑色的邪恶6翼怪物从光罩之中诞生，黑暗丰州城城主变成了魔灵恶魔。您的任务已经完成，您的努力之下解锁了公众任务黑暗丰州城。第63章枫叶正红。恭喜您获得了黑暗丰州城城主的礼物盒，恭喜您获得了25000点经验，100金币，恭喜您升至43级，恭喜您对丰州城有了杰出的贡献，友好度晋升为亲密，恭喜您完成任务，获得50级暗黑装备礼盒一个。直接弹屏般的系统提示过后，顾正阳发现战斗效果接触了，脱战了。顾正阳看着自己的一切属性变成了绿色，许多只有在非战斗状态下使用的道具也都恢复正常。呼，总算正常一点了。看来新世纪的系统计算也不想让一个区30级的玩家去刷一只恶魔。我就说嘛，要是按照黑暗城主这个强大的法子，10个他也不是其对手。原来解锁副本的任务到这里就可以结束了，因为这只是一个解锁副本任务，并不是斩杀 BOSS 的任务。6翼恶魔魔灵 LV50， 黑暗城主变的怪物名字变成了绿色，也就是不可攻击状态。顾正阳趁此机会走到巨大的魔法阵下方，仰头望去。6翼恶魔魔灵的脸已经不是正常的人脸，一颗蓝色的晶石在他体内来回游荡，他的脸没有五官，只是黑漆漆的一片。
一身仿佛鲜血勾勒的战甲，气势滔天，6根黑色翅膀并没有羽毛，全部都是肉翅。他足足有10米高，双手交叉放在胸前，一只脚垂着，另外一只脚微微蜷起，发丝在身后飘荡，显得邪恶又充满美感。这样的强劲 BOSS， 以他现在这种装备属性来看，估计得被碾成渣渣，不好打呀。看来这个黑暗风舟成公共副本会直接变成满级高级副本。回头看向其他死去的 BOSS， 顾正阳心中感叹，原来这些都是公共副本 BOSS， 难怪都那么难啃。估计副本形成后，其他 BOSS 也会变成满级。顾正阳拖着疲惫的身子，看向身侧已经刷新出的副本出口传送阵，心头一松，终于可以出去了。他一步踏出法阵，眼前光影变幻，再次出现在红色枫叶飘落的浪漫丰州城。阳光正从西面洒下，大朵大朵的红色晚霞飘荡在空中，眼前的景象就像绘画作品里一样优美烂漫。脑海中黑暗丰州城的景象挥之不去，等再看向现在的丰州城，顾正阳只觉得身心都被治愈了。这副本太黑暗了，进去一次，除非实力强大到可以快速斩杀里面的 BOSS， 或者和大家一起，否则怕是得抑郁。再次看向门口的打瞌睡士兵，还有杂耍团花车上的人头少女，顾正阳心里头酸楚泛滥。多好的兄妹俩，却变成了那副样子，真是可惜。这时全服系统提示闪烁起来，恭喜匿名玩家解锁公众副本黑暗丰州城，游戏内更新开始。5分钟后，黑暗丰州城开放。黑暗丰州城副本地点：丰州城中央广场，杂耍团管理员。和管理员对话，您将进入该副本。请注意，此副本为高级副本，紫色品质，需要50级方可进入。竟然真的是解锁副本任务啊！顾正阳突然有一种自豪感涌了出来。这副本若不是我的提线面板，怕是不知道过了多久才能被人触发。唯一觉得有些讽刺的是，他还没满50级，开了公众副本也进不去。算了，等待满级吧。还有7级，很快了。正在顾正阳疗愈心中创伤的时候，滴滴滴的私聊声又响了起来。同时，丰州城的广场上不停地闪烁着白光，大量浑身装备齐全的满级高级玩家出现在广场上。广场上人一多，附近的人聊天频道里就瞬间热闹了起来。原本喊人组队的卖装备的全都被刷新不见，一大群水军蜂拥而入。哇，这游戏竟然还有解锁副本的玩法，我头一次听说啊！快看快看，杂耍团兔女郎的头上真有一个灰色的问号。我的人生从来没有一个5分钟这么长。楼上那位老哥，你想太多了，你5分钟很长的时候其实有很多，我楼下只有5秒。我靠，平躺中枪，中枪率100%。你们都这么短吗？人一多，话题就往奇怪的方向发展起来，歪楼歪得一塌糊涂。顾正阳笑着将频道屏蔽，打开了私聊频道。一夜2个副本刷得他精疲力尽，这回倒是有心情打开私聊看看谁给发了信息了。柔弱小樱花，顾班，你今天还没满级吗？需要我带你升级吗？吾乃刑霸王顾正阳，你今天再不回复我见了你一次打一次。柔弱小樱花，顾班，我在哪呀？我去找你啊。搬砖要自强，顾班，我上线了，你有什么吩咐吗？最强剑客龙啸天，欧皇，你什么时候和我组个队啊？我的装备就差一点点资源了。欧皇，求翻牌。这是顾正阳上线时候的留言，下面就是刚才有人发的了。柔弱小樱花，顾班，你看见出新副本了吗？我们一起去刷呀！还是头一次听说公共副本啊，真不知道是谁那么好运，领到了解锁副本的任务，肯定奖励可丰富了。吾乃刑霸王，行，你厉害。为了不给我发信息，连璎珞的信息都不回了。搬砖要自强，顾班，又一个搬砖圣地诞生了，我得过去看看。你在哪里？顾正阳无视掉了2个臭男人，打开了黎璎珞的消息对话框。我就不去了，需要50级，等满级再说。你来丰州城了？滴滴，信息秒回。柔弱小樱花，我就在广场上呢。顾班你在哪？顾正阳一抬头，黎璎珞的游戏角色此时正站在广场边缘的枫树下，枫叶正慢慢飘落，地面已经积累了一层叶子，红艳艳的一片，煞是好看。黎璎珞身着洁白的千层蕾丝蛋糕裙，正低头将一片红色枫叶从身上弹开，黑色发丝从肩膀滑落，露出了白皙的侧脸。在她身后，一个硕大的蓝色锤子散发着莹莹光亮，那充满力量感的武器却一点都没有影响她的美。第64章时装开会。啪！顾正阳关掉私聊频道，转身躲入人群。女人都是修炼上的拦路虎，他现在的目标明确，早点进阶，早点提升实力，好在现实里搞掉那几个俱乐部。在他没有触发提线面板之前，老是觉得自己此生修炼无望，能够活下去就足够了。
而玩游戏嘛，本身就是一种消遣，他开服时间都是在晚上，代替睡眠，太合适了。可是现在他不这么想了，既然还能修炼，他的一切人生目标和希望都可以继续下去，必须抓紧机会进阶，游戏里也要努力。系统公告：公共副本黑暗丰州城已开启，请诸位满级玩家前往丰州城。顾正阳头也不回地窜入了 NPC 附近地区，开始去接丰州城正常的主线任务。那个黑暗丰州城的副本，等回头满级了，做心理慰藉再来吧。顾正阳一个人刷得快土了。黎璎珞见顾正阳没有回消息，翘着脚在四周看，可是周围到处都是满级大号，装备武器闪烁着五颜六色的光，让他找不到想找的那张脸。邢大春抱着权杖，气急败坏，别找了，他根本就没过来。再说这副本是满级副本，顾正阳还没到等级呢，来不了。走吧走吧，副本都开了，咱们也去看看热闹，万一拿个首杀之类的。黎璎珞的其他队友也劝了起来，他只好叹了口气，也跟着人群进入了副本。刷刷刷的白光闪烁，丰州城广场上迅速冷清了下来。而副本里面，玩家接二连三的出现，黑暗丰州城那阴森寒冷的色调映入眼帘。头顶上是一朵朵雷云电闪，不远处一个个大 boss 在不停的怒吼，满地都是的黑色魔灵，正常丰州城里的枫树也变成了枯枝败叶，仿佛无声的狰狞怒号的干尸。我靠，这什么鬼啊？丰州城怎么变成这样了？快去开怪，快去开怪，肯定有故事剧情。哇，这些魔灵好烦人啊，还会带来污染状态，持续掉血。到底什么人解锁的副本啊？一个人能撸完这本，太变态了。黎璎珞和邢大春等人也进了副本，先进来的玩家已经开始去刷公众 BOSS 了。这几个公众 BOSS 玩家们都可以一起打，会按照伤害多少来分配战利品。同时，每个参与的玩家都会有保底装备、金币奖励，和星际原里的其他公众 BOSS 玩法一样。黎璎珞略带伤感，顾班可真是的，赶快升到满级啊！我还想跟你一起组队呢。一想到拿着自己的大锤子保护顾正阳，黎璎珞就燃起了熊熊斗志。冲啊！我要提升战力值，回头碰到顾班，一定要把顾班保护得妥妥当当的。黎璎珞攥着粉拳，升起了熊熊斗志，开始认真的开怪。顾正阳跑遍丰州城的 NPC， 将一共10个刷怪任务全都接了下来。现在丰州城因为新解锁的公共副本吸引了 80% 玩家的注意力，除了奋力的搬砖党和小萌新，大家都跑去看热闹了。大号们从丰州城广场进去，外面就空落落的，几乎没了人。没人阻碍，这就方便了顾正阳刷任务。丰州城西边是一大片森林，顾正阳就从那里来的。北边是一片湖泊，绕过湖泊，东边是连绵不绝的山脉，南边则是一条宽敞的马路，一边是森林，一边是山。这条路则直通烛龙城。顾正阳的任务就是先从南边起，穿过山脉，掠过湖泊，到达森林。这一圈的怪都得刷个遍，但这都是经验任务，顾正阳不会丢的。反正还有3个小时才到官服时间，他还能抓紧收一波经验，争取今天下线前扫平丰州城。做任务前得整理一下背包。站在丰州城的南大门处的仓库管理员前，顾正阳打开了背包。背包里现在躺着5个礼物盒，分别是兔女郎、玩具人偶、人头少女、小丑、黑暗城主的掉落品，还有一套50级的黑暗装备包。顾正阳的全套装备共有7个位置，分别是武器、头盔、内甲、盔甲、裤子、鞋子、披风。通常披风和内甲不算入套装，5件就可以成为套装。打开所有礼物盒和装备包，恭喜您获得兔女郎紫色品质时装，该时装将在公共副本内低概率掉落。恭喜您获得玩偶服紫色品质时装，该时装。恭喜您获得奇妙的坛子紫色品质道具，该坛子可以散发出诱人的味道，吸引所有靠近生物近距离观摩。属性嘲讽100%，持续20秒。恭喜您获得小丑紫色品质时装，该时装。看着除了时装外，只有一些灰色品质的服饰、首饰这类的垃圾，顾正阳一时间满肚子的槽无从吐起。一边将灰色品质装备清到杂货商处，顾正阳一边搓起了高阶金疮药，用来消耗一下背包里的草药格数。真是的，这么多时装有什么用啊？他根本不在意时装好吗？更别提这些时装在黑暗丰州城公众副本里面也能掉落。当然，后面备注的低概率掉落，就代表着真的会很难打出，所以又一个驱使玩家刷副本的动力出现了。顾正阳这几件可是游戏里的头一件，估计每一件1000金币起拍都嫌少。要知道，正常的时装最高价也不过1000金币。说起来，自从每天能够卖5个杏花陈酿后，他等级低的时候在游戏里基本上不缺金币。这几套时装唯一的作用就是丢到拍卖行去拍卖，哪怕是能卖上几千金币，他也不太在意。打开交易行，将兔女郎和玩偶服挂了上去。等拿到小丑服饰的时候，顾正阳手一抖，还是留下了。
因为这是一套西装，黑色西装，白色衬衣，还打着规整的领结，只不过多了小丑装饰。顾正阳打开试衣间，将那套衣服穿在自己人物身上瞧了瞧，大大的小丑笑容，还有一头血红的头发，让人挪不开眼睛。其实这是好东西啊，完全可以挡住游戏里的面容，因为新纪元是不可以自己捏脸的，玩家们在游戏里顶着的也是自己的脸，所以这类面具化妆类道具就非常热销。顾正阳也想弄一套当着自己的脸，这个可比狼王面具好一些，因为穿上时装也可以屏蔽装备效果，这样除了武器，没人知道他的长相和身上装备是什么。留下了，顾正阳直接将小丑服饰穿上，一身笔挺的西装上面顶着的是一个红色背头和故意用红色唇膏画出来的搞笑的嘴，颇有一点斯文败类的感觉。很好，装备好西装，顾正阳向其他道具看去。这几个杂耍团 BOSS 的礼物盒里，唯一有用的就是奇妙的坛子。简单来说，这就是嘲讽用的。打 BOSS 的时候，将坛子丢出去，20秒内 BOSS 只会攻击坛子。这个坛子的用法就多了，利用好了，完全可以浪费掉 BOSS 的大招疯狂狗输出。要是在打小丑的时候有这个坛子，他绝不会打那么长时间，哪怕只有这个坛子，也值得他打一圈 BOSS 了。当然，这些都是小事。顾正阳最关注的就是那套黑暗装备。很显然，他得到了暗黑剑客的血脉传承，带有暗黑标志的装备，指定是最切合他职业的。解锁副本换来的装备，可千万不要太差啊！这一晚上刷怪刷到抑郁，最后就捞到几件时装。顾正阳就指着这套装备鼓劲了，瞬间一片红字飘满了屏幕。因为黑暗装备是50级限定，他现在等级不足，全部显示红字。第65章爆款兔女郎，恭喜您获得黑暗玄冥剑橙色品质，可进阶套装配件之一，一阶状态，武力值823，防御值212。黑暗玄冥头盔橙色品质，可进阶套装配件之一，一阶状态，防御值732，武力值389。黑暗玄冥盔甲橙色品质，可进阶套装配件之一，一阶状态，防御值575，武力值463。黑暗玄冥靴橙色品质，可进阶套装配件之一，一阶状态，防御值375，武力值478。黑暗玄冥下装橙色品质，可进阶套装配件之一，一阶状态，防御值523，武力值259。橙色品质套装加成属性，武力值加成 20%， 攻击加速 10%， 反射伤害 2%， 5%概率敌人触发流血状态，流血持续时间10秒。套装技能：一黑暗震慑，吓得对方停止攻击，有几率打断对方技能。该技能会因为敌人等级提升而降低成功概率。二黑暗震荡，将环绕周围5米的怪物击退10米。三黑暗污染，释放大片污染素，踩在污染素上的敌人速度降低 80%， 持续减少敌人 HP 的 5%， 持续10秒。强！顾正阳算了一下，这套可持续升级的装备，光是第一阶段的武力值就可以达到2412，再加上后面的套装加成 20%， 就是小3000。防御值同样能够达到2500左右。要知道，顾正阳现在的战力值、防御值加起来才刚刚1250，更不要提套装属性带的反伤、流血，还有3个技能，分别是打断、击退、降速、减伤。这只是橙色品质满级套装的第一阶段罢了。爽！顾正阳长舒口气，觉得这一夜被暗黑风州城肆虐的抑郁都平复了。他看见过论坛上的第一梯队玩家属性，武力值和防御值大多数都在加起来3000左右的水平上，还没有橙色品质装备出现过。这一套橙色品质武力值、防御值直接是紫色品质满级基础装备的2倍，外加后面数条属性，绝对是顾正阳在论坛里见到过的最强悍装备，心满意足。唯一有些缺憾的就是那条战胜魔灵的人，佩戴该称号被动增加对魔灵震慑力 20%， 伤害值增幅 20%， 魔力污染抵抗率 100%， 魔灵仇恨度增加 100%， 称号有个仇恨度100%，略带一些的遗憾。不过瑕不掩瑜，前面那几条对抗魔灵的属性非常缠人，遇上打不过的魔灵大军，不带这个称号就好了。装备够了，现在只剩下升级了。顾正阳打开任务面板，从头开始杀去。3个小时后，顾正阳气喘吁吁地重新出现在南大门仓库管理员处，刷怪的任务全部完成了。只可惜所有主线做完就只升了2级，从40级到50级的经验值简直海量。但是他的主线任务还没跑完呢，等跑完九荒城和烛龙城，绝对可以满级，所以倒也不急了。服务器还有半个小时停服，顾正阳赶忙把日常使用的食品再搓一遍，例如杏花陈酿炙烤野兔等等。他还没忘记网店上还差几只炙烤野兔没发货。一边搓生活技能，他一边打开了交易行，顿时一条条信息让他惊住了。
您的兔女郎服饰被玩家恶女阿珂，加价至4000金币。您的玩偶服饰被玩家最强剑神龙啸天，加价至1200金币。您的兔女郎服饰被玩家生活卫小仙女，加价至4200金币。您的兔女郎服饰被玩家雪山玉玲珑，加价至4500金币。您的兔女郎服饰被玩家恶女阿珂，加价至5000金币。不会吧，这么热销吗？才3个小时而已，价格已经顶到4000了。顾正阳还没仔细看过兔女郎，他打开了试衣间，选择了一个女性模特，穿上了兔女郎。瞬间，顾正阳明白为什么这装备如此吸引人了。模特穿上后，长腿丝袜、兔耳朵、兔尾巴，身上还带着红艳艳的血斑，兔女郎的脸上也有血腥的面容装饰。整体的古怪风格让这个兔女郎服饰显得邪恶又充满诱惑。这兔女郎是个恶兔吧？应该叫做恶魔兔女郎才对。再加上黑暗丰州城开启，这套服饰的火热程度简直前所未有的夸张。像是玩偶服饰，只是一只血腥大熊，女孩子就很少喜欢了。龙啸天加价到1200金币后就没人抢了，就这1200还是因为新出的服饰才会加价的。顾正阳呼出口气，反正拍卖时间限定的是24小时，明天下线前就能知道价格了。制作完必备道具物品，顾正阳再次打开背包整理物品。丰州城系列任务又带给他一大堆乱七八糟的材料，先都堆进仓库里去。他还没做丰州城的机缘任务，回头肯定能用得上。兔皮软甲和炙烤野兔先不在网店上卖了，存货还没卖光，用大量时间做这些道具来卖不合适，所以他每一样只做了一组，留着现实里偶尔会用到。杏花酿补充气血，体力都非常好，也准备了一组。杏花陈酿卖掉了500金币，所有品质的金疮药都制作一组，又准备了2个行军背囊，用来在现实里备用。酱香鹿肉和猴儿酒现在成了他最主要制作的道具，在游戏里也是需要的，加 buff 的道具永远不嫌多。其余的就是在监狱里刷那些劫狱匪徒时候掉落的九荒城秀女的精致卷衣、九荒城乐者的演出服，每一样都有200多件。这东西在游戏里是灰色品质不值钱的物品，但是提现后也能当做 cos 服饰来充网店的商品库，慢慢卖呗，维持网店粉丝也好，总归不是丢杂货商浪费的。5分钟后关服，请大家做好下线准备，祝您生活愉快，新世纪与您明晚相见。呼，结束了。顾正阳退出了游戏，长舒口气。这一夜升级升得怪爽的，就是精神上累了点。他并没有直接起床，干脆接着在床上睡了一觉，用来补精神。虽说不睡觉也没事，但是这种物理习惯总能有最强的疗愈效果。这一觉睡醒就是2个小时过去。早上8点，顾正阳神清气爽地起了床。2个小时睡得他特别放松，所有紧张疲惫之感全都消散了。新的一天也即将开始。第66章，改邪归正。小仙女，你吃的是什么？为什么今天群里的人都在跟我说什么炙烤野兔？什么鬼？我女朋友拿出一件软皮的白内甲，竟然挡住了黑甲虫的爪子。楼上，说出你的故事。喂，110吗？好像有个问题呀。少捣乱，昨夜少爷我的腰都要断了，我女朋友非说自己练就了铜皮铁骨，让我吃蓝色的小药丸。这怎么弹幕都能开启车？小仙女，别吃了别吃了，快，那家店上新品了。小仙女一愣，赶忙叼着一只鸭腿打开了顾正阳的网店，果然上面多了2套衣服。九荒城秀女的精致卷衣，数量236，价格1888。九荒城乐者的演出服，数量255，价格1888。这2套衣服极其艳丽，都是女装。第一套乃是翠绿色的丝绸质地女装，极为显人身材。第二套以烟粉色为主，但是上面却有细密的刺绣，还有一个大大的九荒2字。演出服要比卷衣宽大许多，袖子一伸手就能从袖子处退到肩膀，颇有一种飘飘欲仙的感觉。比起清风派门派装来说，这2套衣服显然更加风俗，数量也少，所以顾正阳干脆标上了1888。你们可以不买吗？顾正阳一打开生活卫小仙女的直播间，乱七八糟的弹幕就跑了出来。他看小仙女正在直播吃早饭，桌上的正是从他这里买的炙烤野兔，他本人嘴里正叼着一个兔腿，查看着自己的网店。这回他已经下完了单，在客厅里又蹦又跳的，青春活跃，倒是看得人心情开朗。客厅的餐桌上，顾正阳再次摆上了炙烤野兔、酱香鹿肉、松鼠鱼，觉得吃起来不过瘾，就又提取了一瓶猴儿酒。生活卫小仙女的直播显然已经有一段时间了，难道她白天没有其他工作吗？还是本来就是个视频主播？吃饱喝足，顾正阳打开网店，果然不用想，2样商品全都清空了。留言板上还一溜烟的催着顾正阳上货，这店老板上货全凭缘分，真是期待这次的新 cos 服啊！我怀疑老板也是新世纪游戏玩家。楼上不必怀疑，
要不是新世纪玩家，怎么会做出游戏里的衣服来？这2件衣服在游戏里是灰色品质，根本没法穿上身，没想到竟然在现实里买上了。一群托，你们都是托，呵呵。围观大 SB， 每次都有你。散了散了，我还要去吃我的炙烤野兔。顾正阳在后台的订单里挑了挑，选出了小仙女的地址，点了发货。很快，邮寄快递机器人敲敲门，拿着衣服传送了过去。他也很想看看这2件衣服穿在身上是什么样子的。顾正阳已经练了2遍断体术，浑身大汗。这时，直播里小仙女已经接到了快递，弹幕一片我都没收到货，只有小仙女收到了，店主肯定是小仙女粉丝，黑幕黑幕。小仙女躲开摄像头，先穿上了秀女装，翠绿翠绿的衣服，特别衬她的白皮肤，也显得她更加可爱。而另外一套衣服直接套在外面试了试。亲人们啊，这料子可真好，我从没见过这么滑溜的段子。看这刺绣，太好看了，快冲啊！再不去买就没了。作为这家店的野生代言人，真希望有一天被这家店主翻牌子啊！小仙女念叨着，对这2件衣服爱不释手，哪怕加在一起好几千了。切，小仙女，这批货就你收到了，还没被翻牌子？小仙女肯定在恰饭。我真没恰饭，要是这家店给我恰饭了，我第一时间就告诉你们。顾正阳目的达成，关掉了视频，然后给熊大，哦不是花臂马全和王壮山打了个电话。嘟嘟，咦，电话声怎么在门外响起？顾正阳打开门，就见这2个大汉憨笑着在外面蹲着。老板，您起来了，我们老大让我们在这里候着，随时听您吩咐。倒也好，早饭吃了没吃呢，起来就过来了。顾正阳现在怀疑他们是不是以蛮山当借口，在这里等着蹭白饭呢？总不能亏待自己的员工啊。顾正阳无奈道：等着，一会有活给你们，跟我来吧。到了楼上，把2人关在门外。顾正阳将昨天欠的5只炙烤野兔，还有加起来500来件的新衣服提现出来，又取了2只兔子给他们俩当早餐，然后这才打开门道：屋子里有米饭和电饭锅，自己焖点饭吃，还是昨天的工作，快递机器人来就给发货，明白吗？2人已经闻到了炙烤野兔的香味，口水馋得滴答滴答的，连连点头，明白明白。老板放心，保证完成任务。这兔子熟食可以提升气血，养精蓄锐，他们已经只差临门一脚就进入1阶武者了。今天吃完再练几遍拳，保不准就进阶了。比起蛮灵牛的肉来说，炙烤野兔味道更好，提升气血的效果更直接。再说蛮灵牛的肉太贵了，他们根本买不起，哪怕效果一样，他们能天天吃到这样的零食餐也是极其难得的。别说像昨天那样工作，就算每天那样工作他们也愿意啊。行，你们忙吧。对了，车钥匙给我，我去一趟俱乐部。好咧。黑甲虫俱乐部里，蛮牛坐在大厅里，其他5个办事员远远分散开来，小心翼翼地工作着。平时老大在办公室里，他们还能摸个鱼，但是现在就在他眼皮底下，哪敢放松？打昨天起，黑甲虫俱乐部的灰色收入部分就一刀切了，这惹得许多常年合作的伙伴们分外不满，还有大部分的编外人员开始转头投向其他俱乐部。原来在黑甲虫俱乐部，大家就是冲着能为所欲为来的，现在俱乐部改良，也一下子筛选掉了大量心路不正的人，也剩不下几个人了。这5个队长都成了光杆司令，所以从昨天起，整个俱乐部的气氛就极其微妙。完善的办公室正在重新装修，砌墙工人在修墙，还有人在丈量窗户面积，定做玻璃。他犹如小山一样的身子塞在大厅的小转椅上，看着通讯器弹出的光幕，脸色阴沉的可怕。这群狗娘养的地人真他妈不正经，老子改邪归正怎么了？一个个说话阴阳怪气，好像老子要吃不上饭了，吃他们家大米了。咦，什么味道这么香？顾正阳拎着食物出现在他身后。老板。蛮山惊喜地看着顾正阳，慌忙站起来行礼，其他人也都喊了起来。老板好。望着比自己几乎高出1倍来，像座小山一样的蛮山，顾正阳不由得感叹，这么个混不吝的家伙，竟然被游戏道具给改造的妥妥当当，把自己的命令当圣旨一样对待。主仆契约真是威力惊人啊。第67章，带蛮山入秘境。不顺利。望着蛮山面前已经被他一拳打碎的办公桌，顾正阳笑着问：哼，那群狗杂种，老子改邪归正，他们看不顺眼。蛮山昨日开始迅速的和让他帮忙洗钱等活动的人撇清关系，同样这些人没了下线，恼羞成怒，给蛮山带来了不少麻烦。不必理会。事情办得如何？顾正阳想要洗白黑甲虫俱乐部，受些损失避免不了，他倒也不是受不起，目前口袋里至少还躺着几个亿的活钱，他本身也没指望黑甲虫俱乐部为自己赚钱。
这时，旁边的一位黑框眼镜的职工忙给顾正阳推来了一个转椅。顾正阳也分不清谁是谁，只是面熟，笑着道谢。对方受宠若惊，连忙点头哈腰的跑了。这都是自己10个金币买来的待遇啊！明天在黑市有一个拍卖会，我稍微打探了一下，打算在拍卖会上出货。蛮山非常看重顾正阳分配给他的工作，那个新手背包就在他胸口藏着，谁也不敢让碰。就这东西，以后可能换来几个亿的资产啊！哪里放心给别人看？他就算是打探消息，也是派手下去的。从昨天到现在，他连俱乐部大门都没出去过。黑市的拍卖会，靠谱吗？顾正阳不怕别的，就怕出售空间装备会让有大能量的人注意到自己。而黑甲虫俱乐部这几个人，说实在的，除了那几个金币，他倒也没在意过。蛮山他们随便拉出去枪毙都没有无辜的。要不是有主仆契约束缚，顾正阳是绝不会允许他们继续活着。他们现在还活着且存在的意义，就是给顾正阳干一些他不方便自己去做的事。靠谱？背后是联邦操控的，不敢胡搞，而且还有世家参与。估计价位如何？不好说。说实话，老板，我还没经历过这么大场面呢，这可是空间装备啊！蛮山罕见的露出羞涩样子，有些激动。安全重要，要是觉得价格太高不太安全，就干脆压一压，回头再买。我不想让你送死。顾正阳道。蛮山是他在俱乐部一条街这边的重要钉子。老板放心，我也是有些人脉的，这点事要是再做不好，要我何用？蛮山将胸脯拍得震山响，生怕顾正阳质疑他的能力。好，这事情明日再说，今天先跟我走一趟。去哪呀？黑甲虫秘境。顾正阳浑身骨骼噼啪作响，目光之中满是笃定。他的等级卡在了3阶武者中段，学校重力是靠不住了，现在只有期待一下黑甲巨蜥能再给他带来一丝压力。其实景云市还有一处终极秘境，名为荒草平原，进入限制为最低3阶武者。荒草平原就是著名的灵石、肉食产地，灵蛮、牛野、灵鸡都是产自此地。同时，这里面也有巨大危险，许多巨型虎豹分散各地。荒草平原的条件气候更适合动物生长，危机也愈发强烈。其实倒也是个试炼的好地点，但是顾正阳并没有武者公会分发的3阶武者徽章，这里是去不成的。黑甲巨蜥力量大又不危险，倒是最适合顾正阳冲击瓶颈。临走的时候，顾正阳给黑甲虫俱乐部划了一个亿资金过来，看得蛮山眼睛瞪得溜圆。他倒不是没见过钱，只是从没见过自己俱乐部里有这么多钱。老板，你这么有钱？顾正阳没接茬，只是道：据以俱乐部的名义订辆装甲车来，要在秘境里用。没车确实不方便。蛮山立刻乐颠颠的领命跑出去了，临走时候还不忘把那个新手背包给顾正阳留下。顾正阳随意将它丢在桌子上，没去碰。从蛮山身上都捂了1天1夜了，臭烘烘的，我拿这玩意干嘛？这类装甲车都要按需求定制，时间还不短，今天是开不成了。蛮山回来后，顾正阳叫他开了辆俱乐部原来的皮卡，突突突的直奔黑甲虫秘境。黑甲虫秘境侧面有个大门，可以直接开车进来。顾正阳叫蛮山去办手续，他则一直坐在副驾驶没有动过。有了属下办事就是方便，顾正阳一直在闭目养神，片刻后就已经连人带车出现在秘境中央大路上，顺着大道一直往前开，到断崖处在下路。老板，我们干嘛去啊？你手上都这么多钱了，还要来猎杀黑甲虫吗？顾正阳现在觉得蛮山的脑回路和马全还有王壮山应该是差不多的。开车入秘境后，效率瞬间提升了。到达断崖处才不过早上10点，顾正阳还有大半天的时间用来修炼。蛮山驱车下路，颠簸的路面卷起灰尘，车子轰隆隆作响。来到那日与巨型黑甲蜥蜴搏斗之处，顾正阳见到这里竟然还有巨蜥在徘徊。他那日是将尸体和车都丢下断崖，才引出了巨蜥，没想到他们竟然没走。老板小心，是黑甲巨蜥！蛮山连忙站在了顾正阳面前，一脸紧张。黑甲巨蜥以力量强大著称，虽说名列2阶，但是实则3阶武者对抗起来都非常艰难。更何况面前黑压压的趴着数十只黑甲巨蜥，这玩意皮糙肉厚，还有极大的前颚，攻击起来速度迅猛，灵活性简直不像这么大体重的生物。没关系，顾正阳晃了晃手脚，还做了个拉伸。开始干活了。他一个闪身绕开蛮山，冲向离得最近的黑甲巨蜥。他甚至都没有拿上武器，只挥舞着蛮力和拳头就和巨蜥斗在一起。哎，老板，我滚，别打扰我修炼。你看车，防备点燃。顾正阳一声命令喊来，蛮山只好停下脚步。不过想到昨日顾正阳对付他的那几招，他也就放心了。
黑甲巨蜥一条粗壮的尾巴瞬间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扫了过来，顾正阳连忙往前一翻，躲过扫尾，手中拳劲汹涌而出，一拳就击的300多斤的巨蜥向后翻腾。顾正阳皱起眉头，这巨蜥好像不行了啊，看来我的进步还真不小。越过这条被击杀的巨蜥，顾正阳直奔巨蜥群而去。他今天就是来找虐的。第68章，试试就试试。1只、2只、3只。蛮山拿着新手背包，在顾正阳身后给他捡巨蜥尸体。短短1个小时，顾正阳已经打死了8只黑甲巨蜥。这都是他常年打扫战场留下的习惯，一切战利品都不应该白白丢在秘境里，一定要统统拿回去换成钱。而此时，顾正阳正和3只黑甲巨蜥同时站在一起，只见拳影翻腾，顾正阳时不时的传来闷哼，巨蜥们的粗壮尾巴猛地一甩，就能将顾正阳打得吐出血来。他的双脚紧紧地贴在地上，像是吸住了一般，非常稳定，哪怕吐血也越战越勇。蛮山在旁一直盯着他看，从一开始顾正阳的脚步漂浮，到现在稳如泰山，被巨蜥尾巴击中也不晃一下身子，顾正阳的进步简直可以用恐怖来形容。而他也明白为何老板来找黑甲巨蜥了，他应该处于一个瓶颈，需要外力来加速淬炼身体，融合气血。3阶武者需要以气血淬炼皮肤，外力越多，淬炼效果越好。大家通常都会使用断体丹和重力士来加强淬炼速度，很少有人选择用魔兽加强修炼，因为与魔兽搏命，死的不一定是谁呢。想要打透气血，淬炼皮肤，普通力量自然没用，只有巨蜥这样所有能量都集中在尾巴处的魔兽，还会稍有些许作用。蛮山现在处于3阶巅峰，本想学顾正阳与黑甲巨蜥搏杀，可是刚一上前，就差点被巨蜥的尾巴给扫断身子，又连忙退了下来。只正面迎敌了1个回合，他就不由得心惊起来。这巨蜥的力量太可怕了，是我最近太虚弱了吗？怎么连巨蜥都不敢上前了？蛮山突破3阶中段的时候，完全靠的是淬体药剂，所以导致他现在3阶巅峰，淬体药剂不好用了，但是想要奋勇杀怪却没了勇气。坐了太久办公室，都忘了该怎么血拼。第9只了。蛮山快速跑过去捡尸，然后再退回来。顾正阳气喘如牛，浑身浴血，却根本没想过要躲闪，还呐喊一声来得好。他双拳紧握，再次斗起剩余2只巨蜥。这时一直靠在车旁边的蛮山彻底失去斗志，算了，还是老老实实在旁边看车吧，回头杀2只黑甲虫也算打打牙祭。哟，这不是蛮山吗？老伙计，你也来凑热闹了？一个阴阳怪气的声音从蛮山身后传来，蛮山回头一瞧，就看见一队大概20几人从后面围了过来。领头的个头很矮，大概只有1.5米，在这种武者遍地的时代，他也算半个残疾。这人瘦瘦巴巴的，身后却站着几个亦步亦趋的大汉。汪小仙儿。蛮山有些吃惊，他来干什么？还说凑热闹，凑什么热闹？叫什么小仙儿？我又不是没名字。怎的，就自己一个人来，有点太寒酸了吧？汪小仙微微侧仰着头，咬牙切齿地看着蛮山，他平生最恨长得高的人。蛮山得有2米，看他跟看个侏儒没什么区别。凑什么热闹？蛮山皱眉，这2天因为顾正阳的缘故，黑甲虫秘境的编外人员都撤了，他也没有关注这边的消息。难道这里出了什么新闻，把猎犬俱乐部的人都给吸引来了？你不是来杀赤焰地龙的？汪小仙儿一抬眉，有些意外。蛮山可是3阶武者，马上就要进阶了，他若不是来凑热闹的，来这儿干嘛？赤焰地龙？蛮山惊讶起来，那可是黑甲虫秘境罕见的魔兽，且经常成群结队，曾在3年前出来过一次，超越4阶的实力，让联邦围剿许久才清理干净，怎么又出来了？不过这也是个好机会，赤焰地龙浑身是宝，只杀1头就足够他这种小俱乐部全体上下换一次装备了。1头赤焰地龙换成联邦币，可售上千万，这可是不可多得的好东西。嚯，好家伙，这几天就忙着撇清身上黑关系，连这点资讯都不知道了。那你来黑甲虫秘境干什么？来找你们俱乐部吉祥物吗？哈哈哈！汪小仙儿身后带来的人开始哄堂大笑，没想到黑甲虫俱乐部的老板都不知道赤焰地龙的消息。蛮山从昨天开始洗白，这事早就在俱乐部范围内转开了。汪小仙儿早就想来取笑他，今儿可逮着机会使劲的笑话。蛮山沉着脸，一步步走进汪小仙儿，低沉着嗓子喊道：“汪小仙儿，别以为你们猎犬俱乐部有多厉害，更别以为你哥是汪仙腾，我就不敢杀你。”哼！汪小仙儿身后的几个大汉也顶了上来，2人猛地用肩膀一撞，就将蛮山撞得后退一步。我就是仗着我哥是汪仙腾了，你怎么地吧？蛮山，你们区区不入流的俱乐部也敢跟我哥较劲？你就算和我哥同级，但是我们俱乐部3阶武者可不只有我哥一个人，你不够看。
蛮山气得面目狰狞，手臂颤抖着，高高举起，可是就是不敢落下。我哥就在前面等着我呢，你敢碰我一下试试？汪小仙儿梗着脖子仰视着蛮山喊，看着他无可奈何的样子，心里美得冒泡，高兴得不得了。他最喜欢欺负这种块头大又是小俱乐部里的人了，所以只要碰到蛮山，他有事没事就得过来找点茬。汪小仙儿天生矮小，向来因此自卑，得亏他哥汪仙腾有点本事，创办了猎犬俱乐部，他才有机会走上武途。所以一碰到蛮山，他就非常有欺负他的欲望。小小排行最末的俱乐部，竟然还敢在我面前张牙舞爪，真是活腻歪了。长得高大威猛又能怎样？没有钱没有人，没有大俱乐部撑腰，你没用。这时顾正阳也将手头2个巨蜥一拳轰碎内府，往地上一撂，灰尘涌起一团，旁边的巨蜥见了不敢上前，开始四散逃离开来。不行，根本无法起到淬炼皮肤的效果，哪怕巨蜥依旧能够给他带来巨大伤害，却始终难以像上次那般调动气血淬炼皮肤。只有全身上下皮肤淬炼好，才可进入3阶巅峰。黑甲巨蜥的力度有点不够看啊。蛮山怎么没来收战利品？顾正阳回头望去，就看见一个小个子耀武扬威的在那喊着，还喊什么？敢动我一下试试？他默默转过身，从背包里取出了狼王面具，戴在了脸上。随后一个残影闪过，一拳轰向了犹如侏儒般的汪小仙儿身上。轰！汪小仙儿直接倒飞出去，咣当倒地。啊！惨叫声响彻半片天空。汪小仙的保镖们哪里想到真的会有人动手打人，全都愣住了。就见一个戴着狼头面具的男人运气收回手势，他的声音从面具里传出，显得有些闷闷的，不是真音。这年头真是什么人都有，还有来找打的，这么贱真是罕见。试试就试试，我打了，有种的你来打我呀！顾正阳不怀好意地扫了一眼那2个保镖，一人一拳就直接揍了上去。他正因修炼狱祖，心情不爽呢，一个2个跑过来给我撒气的吗？第69章，先收点利息。老板，不要动手，这是猎犬俱乐部老板的弟弟。蛮山连忙阻拦顾正阳的行动，但是他没等近身，顾正阳已经解决了战斗。那2名保镖已经哀嚎着被顾正阳击了出去。猎犬俱乐部，顾正阳听着觉得耳熟，然后从自己的背包里翻出一个小本子来，正是蛮山之前写的俱乐部名单。第4个猎犬俱乐部赫然在目。哟呵，还是熟人。猎犬俱乐部老板汪仙腾，这就是汪仙腾？不是，他叫汪林，是汪仙腾的弟弟，都管他叫汪小仙儿，管他哥叫汪大仙儿。汪小仙儿被顾正阳一拳轰出去，其实蛮山心里还是觉得很爽的，只是他们一穷二白的，这个时候直面猎犬俱乐部是不是太危险了？老板虽然有一些神出鬼没的手段，却始终只是个高中生啊，才不过16、17岁，怎么和猎犬俱乐部斗？他怎么会出现在这里？猎犬俱乐部不是从不来黑甲虫秘境吗？顾正阳倒是没有紧张，只是很好奇，黑甲虫秘境出现了赤焰地龙，他们俱乐部是来猎杀地龙的。高阶魔兽，4阶，血肉一斤价值4万，全身皮质材料等相加可售至上千万，捉到一头就足够黑甲虫俱乐部喘息许久了。1年前我曾经跟大俱乐部一起猎杀过，这种魔兽攻击性极强，那一次在场还有一位4阶高手存在，可是我们依旧死伤惨重，最终猎杀赤焰地龙10多头，武者却死了30多位。很少见吗？非常罕见，只有在特定繁衍时期，他们才会从深渊之中爬出来，一出现便是成群结队，所以联邦军方会联系高等级俱乐部一起讨伐。那你为何没得到消息？蛮山脸一红道，我上头的人一直拿我们当成洗钱的窝点，我将这些事全都拒绝了，他们自然也就不想再逼我们。这种消息本来黑甲虫俱乐部也凑不上，没联系也是正常。愚蠢，在外围打秋风不会吗？这种事还需要我教？回头去送礼，缓和一下关系。不给洗钱不代表这条线要断。都听老板的。顾正阳真是不知道蛮山脑子里装的是什么，除了干黑活，其他正经事就不会做了吗？正经俱乐部也得跟各个关系打交道啊。顾正阳突然觉得有些后悔了，自己当时那10个金币终归还是错付了。算了，你可能还没明白我的用意，以后慢慢学吧。总之不要向外透露关于我的任何消息，这家俱乐部还是你说的算，你要把它当成个正经营生来经营，而不是像之前那样乱搞，明白吗？我还盼望着你能做大做强。是，老板。不远处，汪小仙儿终于泪流满面的被属下搀扶起来，他实在是太瘦小了，被顾正阳一脚踹出去10几米，爬了半天才缓过劲来。你们给我等着！
我这就去喊我哥哥，把你们一个个全都解决掉。给我等着！既然来了，就别走了，反正我还要去找你哥哥。顾正阳头戴狼王面具，一个冲刺就冲到了汪小仙儿的面前。你想干什么？汪小仙儿的2个保镖瞬间挤了过来，身后10几人也将顾正阳团团围住，嘁里咔嚓，刀枪棍棒全都拿了出来。这么大阵势，蛮山，你还等什么？碰见汪小仙儿落单，顾正阳当然不会轻松的放他离去。蛮山一个冲击，抡起车上长刀向人群冲去。顾正阳则掌心用力，咔嚓一声就将汪小仙儿的脖子扭断。你哥哥作恶多端，你就先替他尝点利息。顾正阳说完，将汪小仙的尸体猛地一丢，顺着断崖就扔了下去。汪小仙儿带来的人一见此情景，转身就逃，哪里还会等着受死？这人连汪小仙儿都敢杀，不是实力超群，就是胆量过人，要么就是疯子。他们才不想跟疯子一起死。哼，别想跑！这些人或许有冤枉的，但是一旦放任他们离去，先去给猎犬俱乐部送回消息，顾正阳就完了。在秘境内没有通讯信号，他们是无法做到远距离传消息的，所以汪小仙儿死了，他哥哥暂时不会知道。只要这几个人不放跑，顾正阳还能怕得了他？再说蛮山说猎犬俱乐部今天也来狩猎赤焰地龙，他也要去掺和一脚。在秘境可是杀人报仇的好机会，不然放在外面，他怎么也不敢大摇大摆的去一个大型俱乐部里杀人。父母之仇不共戴天，徐徐图之也要有个开始。就拿猎犬俱乐部先行祭天。老板放心，我不会让他们跑掉。叫蛮山去跟黑甲巨蜥硬碰硬他不敢，杀人的事他却在行。尤其是知道顾正阳的身世后，自然明白猎犬俱乐部早晚要和他们走上对立面。那既然老板开始打了，汪小仙儿被放走也不会放过自己，干脆一不做二不休，先讨点甜头。血狼召唤术，血狼战斧，生龙重拳。顾正阳几乎是一斧头一个，照着那些人脑门就凿去，斧头上隐约还带着血色狼头幻影，煞是骇人。3下5除2就倒第3人。蛮山那边纠缠了2个，一脚踹倒1人，又用盆钵大的巴掌呼的一个保镖满眼金光，仅剩3人疯狂地往3个方向跑去。正当他们以为自己要逃走的时候，突然一个个炽热的火球从他们身后袭来。这什么东西？火球？现实里怎么会有火球啊？顾正阳抽冷子，一人丢了一个火球出去。因为游戏里的技能设定上，只要瞄准目标就不会脱靶，所以那3个人妥妥被火球击中，哀嚎一声扑在地上。蛮山一脚将一个2阶武者的脑袋踏碎，紧接着又抡圆了山晕一人，回手就抓起另外一个的领子，在地上拖了3、4米。这时顾正阳那边却遇上了麻烦，就见他正在攻击的2阶武者竟是从怀里取出了个手雷来，拉开保险就往地上一丢，轰！一团火光绽放，顾正阳被炸得血肉模糊，骨骼尽现。那人也被炸得半死，但是还阴森森的笑着，哈哈，我终于杀死你了，炸死你，炸死你，哈哈，不让我活，你也别好过。那人疯癫似的喊着，丝毫不担心炸弹的响动会引来断崖里的黑甲巨蜥，只图杀死眼前之人，他就能活着出去了似的。可是下一秒他却绝望了，炸弹的黑雾散去，顾正阳虽说被炸得血肉模糊，连牙齿面容骨骼都露出来了，但是他却拿出了一瓶红色的不知道是什么东西，咕噜噜喝下去。顷刻间肉牙交织，他的脸竟然短短几秒后就复原了。你妖怪啊！那人惊恐大叫。砰！顾正阳的血狼战斧从他脑袋上砸落，绽放出一朵血色花来。妖你个头，没见过氪金疮药啊。第70章，老板手里尽是好东西。血腥遍地，除了蛮山和顾正阳，再也没有站着的人。蛮山拎着一把斧头，气喘吁吁。顾正阳又重新从地面上捡起狼王面具戴在头上。刚才那炸弹炸得太猛，愣是把面具给炸掉了，一个人也没走掉。他们成功守住了消息。顾正阳看向蛮山，他身上鲜血淋漓，显然受伤不轻。没事吧？没事，还能喘气儿，哈哈。蛮山块头大，却也被砍了许多肉下去，肚子被划破，耳朵都耷拉着，只剩了半截连着，连脸上都被豁出一个大口子来，说话都有些漏风。给你喝了。顾正阳又取了3瓶低阶金创药来递给蛮山，倒不是不舍得给蛮山好的，只是效果太好，怕吓到他。只要脱离战斗，低阶金创药足够恢复蛮山的外伤了。咕噜噜，蛮山将要喝了，外伤竟是肉眼可见的恢复起来。老板，这药好厉害，至少也要有 B 级吧？不仅有 B 级，还是在武者公会认证过的，错不了。蛮山一身外伤，很快就恢复了七七八八。他激动的左右看着，还摸了摸脸，总算不觉得说话漏风了。
他连忙道：“谢谢老板。那这些尸体怎么办？”嘶嘶，还莫等顾正阳回答，从断崖那边就探出2颗三角头来，正是黑甲巨蜥。先离开这里，尸体不用管。顾正阳看着，连忙拉着蛮山往车上跑去。1只、2只、3只，数只黑甲巨蜥从断崖上爬了出来，嘶嘶声不绝入耳，数条鲜红的叉子般舌头，看得人浑身起鸡皮疙瘩。啊，我知道为啥不用管了。老板，快等等我！哎呀，黑甲巨蜥吃人了！眼看着上来的第1只黑甲巨蜥已经来到了一具尸体处，蛮山吓得赶忙往车上爬。顾正阳坐回了副驾驶位，蛮山一踩油门，猛地直奔秘境中央大道而去。这断崖下不知道有多少黑甲巨蜥，顾正阳上一次弃尸就引来了数头，可见那些巨蜥对血腥气极为敏感。在秘境内，死于魔兽之口简直太正常不过了，他们何须多虑如何解决尸体？上了大路没多远，黑甲巨蜥就已经不再追来。这些蜥蜴知道这条大路上时常有大车经过，若是遇上联邦军队，只有死一条路，他们不会胡乱爬来。车行片刻，顾正阳2人找到一处较为平坦之地，就脱离大路，挨着路边停下了。这里还有许多炭灰，显然经常有武者在此处露营。顾正阳只觉全身血液都在翻滚，这场战斗的紧张之感到现在还未平息。他并没有表现出来的那么淡定自若，心里头实际上紧张得很。他只是不想错过手刃敌人的机会，却也不是嗜杀无度。一提到猎犬俱乐部，他就想到活生生的父母成为了他们的诱饵，惨死在秘境内，心头就没了怜悯。武者一图，与天地争命，今日不杀他们，明日他们就会变成围攻自己的仇敌，上来围剿斩杀自己，所以心软不得。休息一下，已经中午了。平复了一下心情，顾正阳从戒指里取了套衣服换掉血衣，又给蛮山也拿了一套宽松的运动服，只是穿在蛮山身上像是紧身衣。然后他手中突地燃起火球，一把将2套血衣烧了个干净。蛮山目瞪口呆地看着顾正阳的动作，尤其是那个突然出现又突然消失的火球，他磕磕巴巴的道：“这，不必理会，你就知这是我的异能，也不要与外人透露。”是，老板。蛮山觉得自己越来越看不透顾正阳了，他仿佛什么都会。至于快速拿取物品，这都已经麻木了。他知道顾正阳手里有空间装备，都能拿出来卖掉，显然手里的比卖掉的这个好。吃点东西，我也去会会那赤焰地龙。顾正阳对自己人毫不吝啬，一张桌子从背包里取出来，上面摆满了各色肉食。多谢老板。蛮山也饿坏了，拿起筷子，一口夹起了半条松鼠鱼，吸溜的往嘴里塞，大手一捉，更是半块酱香鹿肉吞进了肚子。这时他突然愣住了，只觉得一股火气全身游荡，他的气血翻滚，竟然有隐约突破之感。要知道他卡在武者3阶巅峰已经卡了1年多了，可是这块鹿肉吃下，为何会有4阶战力出现？太不可思议了！这块肉可提升你1倍战斗力1个小时，你并不是真的进阶了，还需认真磨练才是。快吃吧！顾正阳毫不在意地说着，似乎对这样的效果并不稀奇。暂时提升战斗力，没有副作用吗？蛮山惊讶，这样的药品通常都是以透支生命力来提升的。没有。不可思议！蛮山只觉气血翻滚，战意昂扬，恨不得抱起刚才那批巨蜥大战几轮，杀他个昏天暗地。蛮山跟顾正阳出来一趟，不知道喊了多少次不可思议，竟然还有增加战斗力的零食吗？听说有一种调制零食肉会增强瞬时战力，但是那是因为里面加了药粉，和吃药没区别，跟零食本身无关。但是他手上这块肉分明没有药味。看着蛮山那不可置信的模样，顾正阳问道：“你没玩过新世纪？你是说那个可以代替睡眠时间的游戏吗？”老大，1万块一个头盔呢，我有点不舍得。再说我们俱乐部很多时候还要摆鬼事，我也没太多时间。是你没抽到内测资格吧？蛮山一张脸顿时长得通红。是啊，要不是没抽到资格，他区一个俱乐部老板，怎么的也是舍得1万块头盔的。买不到没时间，还不都是借口？谁让这游戏内测期间不给他们这种人机会呢？所有有案底的人都会自动屏蔽在游戏之外，偏偏黑甲虫俱乐部哪有没有案底的？罢了，公测应该也快了，回头你们进游戏跟我一起。啊，玩游戏？怎么从零食聊到玩游戏去了？顾正阳不想解释，只是笑了笑，撕开一块鹿肉，大口大口的吃了起来。蛮山签了契约，成了仆从，倒是真成了自己人。哪怕让他怀疑自己能从游戏提现物品，也无关紧要，因为自己一个念头即可左右他的思想。不让他说，他就是不会说出去，这就是灵魂契约的强大。咕噜噜，
一瓶猴儿酒下肚，顾正阳面颊红了起来，获得了战斗力加成，但是很快气血上冲，酒精就被挥发清除一空。果酒度数不高，再加上武者体质特殊，酒精早已经造不成任何威胁，一下肚就被消化蒸发，所以哪怕是未成年人，他也能喝点。吃饭期间，这条大路上来来回回过去了数趟车辆，有民用的，有军方的，上头都装满了人。武者富集，整个车子仿佛都被血气笼罩。这些武者气势昂扬，大有拼搏一场的架势。可是看着这些人，还有那些熟悉的车牌号，蛮山却气得破口大骂。一阵经典的问候亲戚后，他道：“这群狗娘养的，平日里跟我称兄道弟，现在有好处尽是都不通知我，忙着跟我撇清关系。这和你想要洗干净自己或许没关系。俱乐部一行竞争激烈，你若是也挤进来，他们就要少了饭吃。你之前做的那些勾当，他们不屑一顾，可是真的开始抢饭碗了，谁愿意帮着竞争对手？不必恼火，黑甲虫俱乐部会让他们刮目相看的。”顾正阳平平淡淡的说着，对这些人的转变没有半点惊讶。而且以他拥有整个新世纪资源的后盾来说，黑甲虫崛起已是板上钉钉之事了。第71章赤焰的龙。深渊。黑甲虫洞窟最深处，联邦军警云室统领杨国卫笔挺地站在深渊前，望着深渊中时而传来的吼叫，面色平静，波澜不惊。他身边站着一个老者，佝偻着身子，背着手，看起来毫无威慑力，就像从路边大树底下晒太阳的老头堆里随意拉出来了一个。哼，区区赤焰地龙也要把我拉过来？老者不耐烦地说着，差点就把白眼翻到杨国卫的脸上。你得帮我在这里盯着，我没几天了。杨国卫转过身，拉开了身上的披风，露出了腹部一个狰狞的伤口，伤口之上隐约有黑色的魔物缠绕，并向心脏处开始蔓延。魔灵感染？你何时被感染的？老者脸上不耐终于消失，脸颊耷拉的皮肤抖动了一下，有些意外。半年前魔灵军过境。杨国卫好像在说别人的事，那日夜不休的痛苦一点都没有在他脸上浮现。赤焰地龙的血液驱魔效果有限，只是地龙，说起来带了龙字，但是那并不是真的龙血。你以为这样有用吗？老者说话声音都大了一些。我期待有用，若是没用，这就是我们最后一次见面了。杨国卫声音依旧毫无波澜。老头沉吟片刻，然后道：你要去风啸谷？人总要做件伟大的事，从哪里失败就要从哪里站起来。这伤就是那次魔灵过境导致，那么就干脆让我去拉一批魔灵垫背。我实力虽然下滑，却也可挡一面，炸死他娘的几个魔灵团还是绰绰有余。杨国卫说话依旧铿锵有力，合上披风，外表看不出任何伤势。蠢货！老头依旧背着手，眼角却露出晶莹的泪花。你娘当年就是这么蠢，你也这么蠢。骂了几句，老头似乎心里舒服了许多，但实际上当深渊火光闪过，他的眼睛里不停地跳跃着晶莹。丢我老头子在世上，你们怎么就这么狠心呢？报！散人武者俱乐部集合完毕。统领大人，我们开始吗？赤焰地龙还没过来，再等等。是。杨国卫转过身，望着站在联邦军后面密密麻麻的散人俱乐部。这些社会组织实力参差不齐，但实际上也是不容小觑的有力军。赤焰地龙每次出现都会成群结队，动辄成百上千头一起。联邦军也不可能迅速调转过来太多人，只能靠景云市分布自我救赎。可是景云市的联邦军需要考虑的太多，光是周边秘境就需要数万大军的镇守，能调动的只有黑甲虫秘境驻扎的军队和他的城防军。城防军是机动部队，哪里有需要去哪里，数量也是一直补充不足。虽说武器配备要比散人俱乐部强悍，可是数量一直是硬伤。像是赤焰地龙这样等级的魔兽，只能把大部分主力让给社会上的散人。只盼望的龙血也有些作用吧，不然我真得去风啸谷了。那是谁？顾正阳戴着狼王面具，跟在蛮山的身后，混入了散人队伍之中。他们击败猎犬俱乐部汪小仙后，就一直顺着大路往秘境深处行驶，来到了深渊前。并不是所有武者都愿意进入俱乐部，此次剿灭赤焰地龙，也有许多独行侠魂在其中。他们现在就伪装成散人，藏在人群之中，等待联邦军的命令。联邦军景云市统领杨国卫。蛮山回答：实力如何？最起码4阶巅峰，前些年听说冲击5阶失败了，实力不知是否退步，却还是景云市第一人。赤焰地龙很厉害吗？连是统领都亲自过来斩杀。单个赤焰地龙实力并不强大，但是赤焰地龙每次出现都是成群结队，数量揣摩不出。联邦军后面猎犬俱乐部。汪仙腾焦虑地等待着，他抓过旁边秘书问道：
我弟弟还没有消息吗？他反复查看通讯器，上一次和汪玲联系还是3个小时之前，照理说他们应该已经到达深渊附近了。回老大，还没有，派辆车顺着大路去给我找。我就不信100多号人能连个屁都没有就消失了。是。汪仙腾气得破口大骂，却无可奈何。在秘境之中无法使用通讯器联络，没有信号，他只能靠人力地毯式搜索了。此时蛮山也在给顾正阳指向这边，那就是猎犬俱乐部的汪仙腾。顾正阳认了认脸，点点头。汪仙腾是吧？早晚也得宰了你，回头就送你和你弟弟下去团聚。甘耀昌、闵金城、管一飞他们都在吗？他们本人不在，但是3个俱乐部都在。本人不在。顾正阳仅仅能够看见挂着厮杀者、青铜剑、刀锋俱乐部名字的运输车，这些大俱乐部肯定都会到场，但是那些俱乐部老板已经很少亲自下地揭秘境了。蛮山正要说什么，突然地面传来一阵震动，轰！一声声怒吼从深渊里面传出，刷刷刷！瞬间武器出鞘的声音响起，在秘境里似乎有一种神秘的磁场，让热武器都成了摆设，只有糅杂气血的天地灵力才能发挥出不可思议的战斗力。赤焰地龙要来了！蛮山喊道：“老板，你要小心！”顾正阳点点头，手中的血狼战斧隐隐有血色流转。他已经将皮卡车收到了背包里，要是万一事情有变，趁着混乱立刻把车放出来开车跑掉。还有隐形披风，随时可以提前到现实。想要逃命，机会有的是。所以赤焰地龙要来，对他来说兴奋大于害怕。想要一举淬炼皮肤成功，就在此一举。前方联邦军形成了第1道屏障，大型俱乐部是第2道。他们这些散人武者只需要从后面斩杀零星逃窜的赤焰地龙即可，所以危险性也不是很大，同时收获也会少了很多。许多人已经开始临时组队，争取获得最大利益。顾正阳和蛮山牢牢盯着前方，哪怕越过车辆和人群，也能看见一头头赤焰地龙从深渊之中狂奔而来。赤焰地龙身披红色鳞片，双足直立，2个短短的前爪长着极其锋利的指钳，犹如披着血色铠甲的恶魔，头顶双角尖锐，双目赤红，从地狱之中疾跑出来。杀！前方喊杀声震天响，猎杀地龙的战斗开始了。第72章，武者3阶巅峰。哼！区区魔兽胆敢秘境作乱！杨国卫手持一柄闪烁着的长剑，上前一跃，长剑击下，将一只赤焰地龙穿了个透心凉。秒杀！杨国卫可是常年征战在景云各地区秘境的前线，实战经验无比丰富，哪怕这种等级的魔兽也是手拿把攥，手到擒来。杀！他身边的景云市城防军在他的带领下纷纷冲了上去，一时间战乱打响，赤焰地龙密密麻麻地从深渊之下爬出，蹦跳着散入军中。俱乐部武者们跟在城防军身后，时而会有几只漏网之鱼从里面蹦出来，这就是俱乐部的战利品了。赤焰地龙密集出现，不止从这一处涌出，开始沿着深渊以线性排开，竟然绕过了城防军，向秘境里跑去。俱乐部武者们开始分散，追着那些赤焰地龙攻击。可是人力终究有限，战斗也需要时间，没有进入战斗的赤焰地龙速度更快，跳跃着涌向军团侧方，又掠过俱乐部军团，来到后面。这时就是散人武者们上了，打头冲过去的都是等级高装备好的强力单人武者，紧接着就是3、4个人的小队伍，拦住一只赤焰地龙开始绞杀。等到了顾正阳和蛮山这里，赤焰地龙的数量急剧下降，只有零散几只。好机会，上！蛮山的装备是一对拳套，上面闪烁着蓝色的微光，他猛地冲了上去，一拳就将一只赤焰地龙拦了下来。顾正阳从后方袭击，巨大的血狼斧头携带着血狼虚影，再叠加上了他的各种食物 buff， 一斧头就破开了地龙的血色鳞片，喷起一盆血雾。嗷！赤焰地龙痛得惨叫，一尾巴扫向顾正阳。砰！剧痛传来，顾正阳被击中，却调动全身气血，双脚仿佛插在地里，深深地离出了2道沟壑。不能退，退了哪里还有淬炼效果？被击中的地方血气瞬间移荡，气血和皮肤开始融合，淬炼成功，有效果！再来！顾正阳心头一喜，叫蛮山在前面拦着，不让这头赤焰地龙逃跑。他竟然收起了斧头，拳头灌上狼影，开始一拳拳和赤焰地龙打斗起来。砰！又被击中一尾巴，顾正阳再次胸口传来闷痛，差点喷出血来。再来！噗！这次忍不住了，喉头心甜，一口血沫喷出。顾正阳只觉得五脏六腑都快被打碎了。咕噜噜，灌下金疮药，顾正阳再次冲了上去。来！很好！噗！来！无数次的缠斗，无数次的被击中，顾正阳身体不知受了多少次伤，
也不知断了几根骨头。在金疮药的威力下，他又飞快恢复，就再次投入战斗。斗，气血融合，皮肤和气血飞快的交融淬炼。他每次特地换个地方受攻击。不行了，老板，我快撑不住了。蛮山浑身伤痕累累，一头赤焰地龙攻击性太强，为了给顾正阳引开他的注意力，又不能让他跑掉，蛮山使出了吃奶得劲帮忙。接着药水丢过去，蛮山赶忙咕噜噜喝下。顾正阳却一个起跳，升龙重拳出击，一拳砸在赤焰地龙的头顶。轰！赤焰地龙脑子一懵，瞬间炸开，重重跌在地上，没了声息。收起来，继续。不用顾正阳说，蛮山就兴致勃勃地将赤焰地龙尸体收起来。他突然觉得这个空间背包也没有想象中那么不好，至少同种类可归类。像是赤焰地龙这样大的尸体，面积小的空间装备只能装1到2只就满了。可是它的种类少，一个格子却可以一直叠加到100只。100只赤焰地龙啊，那得是什么概念？堆起来是一座山。蛮山更加喜欢这个空间背包了，一想到明天就得在拍卖会上将它卖出去，突然有些不舍得。不是一直不舍得，但是谁让老板要卖，他也不能强留。说到底，他也只是老板的一个手下，有什么资格留下这个背包啊？不想太多，二人抓紧时间整修。顾正阳抬头望去，赤焰地龙数量越来越多了，他们身后竟然已经开始有赤焰地龙狂奔，也就是说，前方军团有些支撑不住了。老板，咱们快往后退，不然死无葬身之地。你快跑，我不能走。记住，偷点赤焰地龙尸体。顾正阳身上的皮肤还未全部淬炼完成，要是现在就跑了，还指不定什么时候能成功。这是个晋升的好机会。老板，这都啥时候了，还要啥才？赶紧保命才行啊！没看其他散人武者都退了很远吗？我有保命的东西，快滚！顾正阳不再管蛮山，低着头不退反进，往里面赤焰地龙密集处钻去。蛮山无奈，顾正阳的命令通过仆从契约直接下达在他的脑海里，他只好边抱怨边往后退。咱俩到底谁是3阶巅峰啊？前方战线露出来的赤焰地龙越来越多，旁边的武者也开始出现了伤亡。顾正阳悄悄地靠近了大型俱乐部的战线，在后面偷偷冲上前去挨打。俱乐部的武者们都是团队合作，打得热闹起来，谁也不清楚自己人跑到了哪，只顾着不对人放大招就成了。再说，数个俱乐部都掺杂在了一起，偶尔会有别人加入战团，并不稀罕。顾正阳的加入，并没有人感觉到不对。痛！顾正阳再次被赤焰地龙的尾巴砸落在地，但是很快咕噜噜喝了瓶药水，就爬起来继续往前冲。痛苦什么的，哪有晋级重要？他现在只想尽快进阶，满脑子热血往头上冲，什么也不管了。他此次以历练为主，自然是没有把战利品放在心上，只求挨打，不求杀地龙。被地龙尾巴扫飞的人多了去了，顾正阳只是里面最不起眼的一个。他甚至把狼王面具都摘了，胡乱用血摸了把脸，更是在乱战里让人看不清面貌。所以大家只知道过了一会就会有人被地龙尾巴扫飞出去，也太倒霉了。幸好被扫飞的不是我。顾正阳反复的受到撞击，然后受伤疗伤，再冲上前去。终于在一次疗伤之后，他突然觉得皮肤荡漾起了血光。铜皮城！顾正阳心头一喜，武者3阶巅峰成了。第73章全军撤退。遍地的赤焰地龙从深渊里面蜂拥而出，前方战线拉得越来越长，联邦军方的人开始和赤焰地龙分散纠缠，尸体横在地面，有人类有魔兽，还有遍地的残肢断臂，战况异常激烈。杨国卫此刻一刀斩断一头赤焰地龙，突然凝神，皱起眉头，他紧紧地盯着前方深渊，感受到了一股不同寻常的气息。他身边的老头始终没有出手，就跟在他后面，将赤焰地龙的血液收集在一起，然后装入一个不停散发着蒸汽的机械葫芦。那葫芦侧面有一根试管，试管里就是凝结了赤焰地龙血液的精华的纯血。一头赤焰地龙也不过能收集10几滴纯血，而纯血里面又有多少龙血成分呢？想要通过龙血来解除魔气的侵染，简直天方夜谭。可是他们只有这一次机会了。老头再生气，也只能一边收集龙血，一边继续工作。他气得一边盯着提纯器，一边骂骂咧咧地喊着：“杨国卫，你娘的蛋！我杨百成怎么就生了你这么个不省心的儿子？跟你那个死鬼老娘一样，死死死，整天把死挂在嘴边。日你娘板板！老子今天就不回你，明日跟你一起去风啸谷自爆了蛋，咱们老杨家一个也别想活。”杨国卫。经此一战，杨国卫动用气血，魔力侵染的速度会更快。拔刀那一刻，他就只剩下3天时间。3天内无法解除魔力侵染，杨国卫只剩死路一条。他能怎么办？保家卫国，斩杀秘境来犯魔兽，这是他的天职。
他无怨无悔。这事老爹确实可怜了，死吧，不死不封魔，大不了拉着风啸谷那群魔灵大军一起死，到死也能拉几个垫背的，一个够本，2个包赚。带着一往无前的冲劲儿，杨国卫再次冲入了赤焰地龙群中。只是这次他稍微谨慎了一些，因为他感应到了一丝不安。普通的赤焰地龙无法给他带来那种感觉，莫非深渊之中又有不可思量的怪异种族出现了？顾正阳进阶之后，浑身骨骼噼里啪啦的响了一通，每当气血涌动，皮肤上像是镀了一层散发着淡淡白光的光辉，普通刀剑已然对他没了作用。这就是炼就铜皮的作用。来吧，赤焰地龙，好好陪我练练。慢慢脱离俱乐部区域，顾正阳直接飞起身体，砸在一头赤焰地龙的身上，一拳轰了出去。赤焰地龙被顾正阳击中，头歪向一边，很快就又愤怒地扭过头来。气血没有耗空，进阶之后，升龙重拳的威力更大了，而且使用之后仍有余力，这就说明升龙重拳已经可以全然发挥出威力了。顾正阳心中惊喜，连忙又是一拳击出，只是这一拳就有些力竭，不行，只能当成大招，不必当成杀手锏。可是用升龙重拳平 A 还是想都不要想，这也是好事，至少顾正阳在把升龙重拳当平 A 技能之前，都不用操心大招的事了。好，赤焰地龙凶煞的一尾巴扫来，这一次顾正阳却稳稳地站在了原地，掌心光芒一闪，出现了一把巨斧，血色狼影缠绕在巨斧之上，一斧头就迎了过去。咣当，赤焰地龙的尾巴和血狼战斧击在一起，刹那间尾巴齐刷刷就被砍断。嗷！赤焰地龙痛呼，顾正阳直接将那尾巴收入背包，趁着赤焰地龙仰头呼啸之际，跳上了他的后背，再次抡起了斧头狂砍。叮！血狼战斧击在赤焰地龙的后颈上，直接突破皮甲，砸在赤焰地龙的骨骼上，反弹开来，但是却给赤焰地龙造成了伤害，露出了好大一片血肉，还有脊椎的骨骼。他开始扭头摆尾的想要接飞顾正阳，可是谁想到顾正阳手中斧头直接消失，换成了一柄长剑。这长剑直刺刺的捅进了赤焰地龙的后脊梁的骨缝之中，只是轻轻一划就切断了赤焰地龙的颈椎经脉。赤焰地龙顿时软塌塌的倒在了地上，抽搐一番没了声息。顾正阳一脸鲜血，心跳速度极快，他快速收起赤焰地龙的尸身，扭头望去，不知不觉竟然被赤焰地龙带到了军团战线，有些不妙。周围的赤焰地龙多了起来，许多军方将士正围作一团，共同袭击一只地龙。他们进退有序，攻击往来都有章法，效率极高。呼，一条黑影闪过，正是旁边赤焰地龙的尾巴。顾正阳连忙从地上一滚，往后退了去。这种集团作战之中，他可不想逞一人之勇。可是突然一张大嘴咬住了他的腿，拽着他猛地往深渊跑去。糟了！顾正阳想要回身刺剑，偏偏这头赤焰地龙不往军方前方跑，他似乎只是想出来随便吃个人，一咬中顾正阳，根本不给他反击的机会，竟然是往深渊退去的。太鸡贼了吧！这赤焰地龙成了精了。顾正阳被咬得晃晃荡荡，有些焦急。突然他想起了一个技能，只见数只小猴子凭空出现，抱住了那赤焰地龙的眼睛，一通乱挠。嗷嗷！赤焰地龙被这些猴子给挠懵了，什么情况？这是什么生物？我怎么从没见过这玩意儿？赤焰地龙立刻松了嘴，开始攻击那些到处乱窜的小猴子。顾正阳跌落在地，赶忙咕噜噜地灌上一瓶金疮药，随后疯狂往后方逃窜。再不跑不行啊！他这要掉进深渊里，还哪有命活着回来？这又不是游戏，可以死了复生，他惜命着呢。小猴子们飞快地被赤焰地龙消灭，化成白光归入顾正阳体内。这时一个声音从天而降，趴下！顾正阳想都不想就一个前扑趴了下去，回身看向天空，就见一个高大的身影直接飞身出去，长剑猛然击出，刺中了赤焰地龙的嘴巴。轰！那人气血爆燃，赤焰地龙的脑袋炸开了花，轰隆一声倒在地上。杨国卫，小子，别傻躺着，快走！杨国卫一提顾正阳的衣领，猛地往后甩去。这时顾正阳看见了深渊之中一颗硕大的龙头缓缓升起，他只听杨国卫喊道：糟糕，赤炎巨龙出现了！瞬间军号响起，呜，统领有令，全军撤退！撤！第74章，要不然让我试试。撤退！顾正阳连忙想都不想就跳上了旁边的军车，这时候肯定跟着联邦军走最安全。刚一落入车厢，就看见了一个老头坐在车里，一脸吃惊地望着自己。顾正阳也一愣，这车上咋还有个老头？那老头正是杨百成，他满头黑线地望着顾正阳，这小子够鸡贼啊，逃跑的时候都能跑进指挥车里，这让他们想丢他下去都不行。联邦军没那个脸皮。咚一声巨响，杨国卫落入车厢，他扭头一看，
和顾正阳正好大眼瞪小眼。看见杨国卫，顾正阳这才明白了什么，他连忙解释道：“对不起，我不知道这辆车是指挥车，我不是故意跑过来的，是刚才情况紧急，我无事。”杨国卫只是沉了沉眉头，就看出顾正阳是刚才自己救下的那个少年，索性任由他待着，在一旁坐了下来。顾正阳连忙坐在角落，尽量的缩小自己的存在感。他虽然身怀提线系统，但是这等大人物当前，还是能有多隐蔽就多隐蔽。他还没成长到毁天灭地的地步，可不想四处张扬。杨百成问道：“怎么回事？那是什么？”顾正阳也向深渊方向望去，一个硕大的龙头缓缓升起，是真正的龙，两条长须随风摆动，在深渊的火光映照下，显得无比庞大威猛。那浑身的气焰，只需看了一眼就觉得有些恐怖，光是气息就足够让人窒息。赤炎巨龙，这是真正的龙系巨兽，以我等实力根本无法捍卫。等我们出了秘境，立刻封闭黑甲虫秘境，此地暂时封锁，只能等待雷司令来处理了。巨龙，莫非已经超越7阶？所以我们只有立刻逃，或许还有一线生机。杨百成冷哼一声，老头脸上出现愤慨之情，声音都高了几分：“你不是想放大呲花，去啊，炸他啊！”杨国卫，他看了一眼顾正阳，又看了眼老头，心里无比烦躁。真是的，老爹也不知道给自己个面子，在外人面前呢，我这统领形象总得维持吧。什么大呲花，把自爆说的这么不值钱，还有什么意思？再说，在赤炎巨龙面前，我炸也得炸得死啊！给人家挠痒痒，死的有什么价值？车子飞速的后退，直奔秘境入口行去。顾正阳一直在看向那颗硕大的龙头，只见赤炎巨龙似乎想要突破深渊跑出来，但是深渊入口仿佛有着无数条黑色的能量锁链，它每一次的冲击都被锁链封印的死死的，总是飞不过来。每次赤炎巨龙冲击铁链，整个秘境都会震动起来。杨国卫还在和杨百成吵架，他道：“必须尽快通知雷司令，这个消息你要亲手交给雷司令。”杨百成也是老油条了，一扭头：“我不去，要去你自己去。怎么着，这就想爆大呲花？真不想活了？怎么不留着去封校古报啊？杀几堆魔灵还能换个本钱？瞧你那个样子，怎么的，要变异啊？有能耐你咬我呀？瞪什么瞪？老子没你这么没出息的儿子，就知道一死了之，逃避责任吗？爸什么爸？老子没你这样儿子！”杨国卫臊得脸色通红，这儿明明还有个外人呢，这当爹的训儿子怎么也不挑个时间。车子飞速行驶，顾正阳当作这些声音随风而逝。乖乖，这统领在爹面前原来都是一个样。不过他们说什么风啸谷魔灵大军，莫非这位杨统领还和风啸谷魔灵大军的事情有关？顾正阳上了心，一时间不免想到了自己的父母，真想出声问问那次魔灵过境到底是怎么回事。可是情况如此紧急，那俩父子还吵个不停，他一时间插不上话。车子成功上了大路，所有的车辆都开始快速的向秘境入口狂奔。赤炎巨龙们没了阻碍，开始在秘境之中肆意冲撞起来，顷刻间就遍地都是。只是他们依旧没有车辆跑得快，还是被远远落在了后面。巨大的警报轰鸣声在整个秘境内回荡，提醒着所有武者尽快离开该秘境。一时间人心惶惶，大家飞快地逃窜起来。车上，杨国卫突然跌落在地，胸口的衣襟上染出一片黑红，一口黑血同时咳出。嗨，糟了！杨百成连忙扶着杨国卫躺在车厢里，然后从身边摸出了一根试管，只提炼出了这一小管，你一定要坚持住。来吧，你放心，要是这个没用，我就求那姓雷的，让他来秘境屠龙，大不了我把这把老骨头卖给他，也要让他弄些龙血给你。别说了吧，快点，我快撑不住了。撕拉！杨百成直接撕开了杨国卫身上的衣服，露出了胸前那个黑洞洞的伤口。顾正阳在一旁看得清楚，顿时皱了皱眉。魔灵感染，这和萧叔叔的伤势简直一模一样。只是杨国卫的能力强些，似乎还有一点维持的手段，没有让那伤口扩大，可伤口依旧在接近心脏。一旦污染心脏，杨国卫就会化身魔灵，神仙都救不回来了。忍着点，我到了。杨百成撕开试管封口，将那一试管的赤焰地龙纯血倒在了杨国卫的伤口处。啊！杨国卫顿时痛呼起来，他连忙取出刚才撕裂的衣襟，咬在嘴里。这时，只见那被魔化的伤口似乎失去了一点点活力，不再扩张，但是却并没有消失。杨国卫痛苦的青筋暴起，当那管纯血被身体吸收，他似乎安静了一会。杨百成啪的给了杨国卫一耳光，连忙晃动着他身体，紧张的问：“儿子，怎么样？
你个臭小子，千万别吓唬我！那耳光打的，顾正阳看了都直咬牙，真疼！呲啦！突然，伤口的伤势死灰复燃，魔灵气焰再次蒸腾，反而比以前更甚。糟了，越来越严重了！爸，立刻送我去风啸谷！不，我没多少时间了。我杨国卫保家卫国一生，不想在死之后成为联邦的祸害。我不要！杨百成没有哭，但是这3个字说出来却浑身颤抖。不要又能怎么样呢？他儿子就不回来了，难道还不让他在死时候发挥一下最大价值吗？可是自爆，那就是死无全尸啊！他的儿子啊，从生出来就一直呵护备至，直至长大成人，用心培养的儿子。他似乎还能在他脸上看见他嗷嗷待哺时候的样子，直到蹒跚走路，又奶声奶气的喊爸爸。他还没结婚呢，还没有过自己的儿子呢，这么年轻，还没体验过人生种种，怎么能死呢？我不要！杨百成再次喊了出来，老脸上已经不自觉地变得湿润。就在这时，顾正阳突然干咳2声，走上前来，他怯怯地问了一句：“那个，其实我有办法可以解除魔灵的毒，也成功过，要不然让我试试。”第75章，这包装瓶有点眼熟。你说什么？杨百成转过头，突然拉过顾正阳的衣领。这老头手劲还不小，但是竟然没有气血之力，尴尬的没有拽动顾正阳。我能治好他的魔灵感染伤势？没开玩笑，不开玩笑。顾正阳一脸正经的摇头。顾正阳原本还在考虑是否帮忙，但是听到这爷俩的对话，顾正阳敬佩他杨国卫是条汉子。这样的人死了，是景云氏的损失，更是联邦的损失。他虽然敝帚自珍，却明白什么是好坏。再加上一听到他是从风啸谷那次魔灵过境时候被感染的，顾正阳就想到了自己父母。若是当时有个人会解除魔灵感染，他们也就没必要死了。可是他现在就是那个人，他不忍心看着这老头白发人送黑发人，这感觉并不会比黑发人送白发人好。你需要什么？我们立刻开始。杨百成听到儿子有了可以不死的方法，哪里还能等待？东西我都有，只是在车上不好操作，我们必须得出了秘境，找到一处安静安全的室内才行。顾正阳怕一不小心用刀子割肉没割好，把他心脏挖了就惨了。这车子如此颠簸，可是非常容易犯这种错误的。要是死在自己手里，他可就是千古罪人了，还不如让杨国卫去风啸谷放个大呲花了。好，我相信你一次。杨国卫已经开始神志不清，他的眼神开始有些涣散。一旦昏迷过去，再强大的药效也是解除不了他的感染了。快，返回统领府！顾正阳出了秘境，他在围观群众里面看见了蛮山，还在通讯器里给他留了消息。你先回去，我没事，现在要去一趟统领府，很安全。老板，知道了。蛮山无奈，只好先行回去，只是心中依旧激动难耐。就刚才回来的一路上，他又收了不少赤焰地龙的尸体，这还是黑甲虫俱乐部第一次收获如此丰盛。他要发财了呀！不对，是老板要发财了。总之，老板发财了，他也能喝口汤，这次赚翻了。黑甲虫秘境在众人出来后便开始实施封锁。猎犬俱乐部的老板汪仙腾焦躁的在秘境入口处徘徊，他的弟弟还没出来。这么半天没有消息，一旦进行彻底封锁，就算汪林还活着也出不来了。不对，应该说现在还没出现，汪林还活着的概率已经很低了。现在秘境里面到处都是赤焰地龙，还有在深渊之中不停涌出的各色魔兽怪物，哪个都不是他弟弟能够对付得了的。谁能想到一个最低阶的黑甲虫秘境都能出现这种问题啊？时间越久，汪仙腾就越失望，他弟弟估计无法出来了。或许等哪一天黑甲虫秘境重新恢复正常，他才可能进去地毯式搜索弟弟的尸骨。可是让赤焰地龙扫荡过的秘境里，还能找到正常人类的尸体吗？一想到这里，汪仙腾就心凉了半截，怕是他弟弟已经入了赤焰地龙的肚子了。当然，实际上始作俑者已经乘坐联邦军的统领头车出了秘境，除了一队联邦军在里面接应时而出现在入口处的散人武者，就连黑甲虫广场上的人都被驱散开来，彻底进行密闭。其实历史上有过秘境崩溃，里面的魔兽冲出秘境的事件。那一次人族损失惨重，大批量的武者为此事付出了重大代价。而且秘境里的魔兽冲入人类世界，造成了不可磨灭的损失，整整一座城为了剿灭魔兽都被毁了。所以每一次秘境里遇到无法对应的情况，都会进行禁闭封锁，这样能够最大限度地减少对秘境所在地的损失，同时也能禁止武者进去继续刺激魔兽，以防止他们扩大冲击秘境入口。一时间景云氏愁云惨淡。景云氏统领府
2个医疗兵迅速将景云氏统领杨国卫送入了一个密封的手术室。顾正阳留了一个医疗兵下来，然后找人要了一个空的医疗箱，转身进入了消毒室，将所有人的视线都阻绝在外。杨百成就坐在杨国卫的身边，他一直沉默着，没说话。医疗兵已经做好了手术准备，片刻后，顾正阳从消毒室出来，然后医疗箱里已经准备好了整整齐齐的数个小瓶子。这些小瓶子其实就是正常的高阶金创药。上一次给肖叔叔治疗魔灵感染的时候，其实就是将感染的血肉挖掉，然后迅速的使用金创药恢复创口，争就争的一个时间差，在这短短的感染窗口期，将伤口愈合就可以了。顾正阳留一个医疗兵下来，就是打算切口和治疗无缝衔接。上一次因为他自己切除腐肉，没有及时滴下金创药，差点就失败了。这一次杨国卫的体质更强，希望能撑得更久一些。我该怎么做？医疗兵有些紧张，这可是统领啊，联邦军事级统领，在他身上动刀，就算是他老师来了也不够资格呀。他只是一个小小的医疗兵，太吓人了。顾正阳却对高级金创药很有信心。上一次给肖叔叔疗伤只用了半瓶，杨国卫虽说是4阶巅峰武者，应该也用不了太多。他准备了足足10瓶，要是10瓶高阶金创药都救不了他，他就活该没救了。顾正阳直接丢了1瓶金创药给杨百成，给这个一会手术开始的时候直接给他灌下去。杨百成连忙接住，只是一看这个药水的包装，突然觉得有点眼熟。这不是，什么都不是，这现在是救你儿子的药。一涉及到救人上，顾正阳就一脸正色。至于这个东西的外包装和游戏里的金创药一模一样，那就一模一样呗。炼药的大师喜欢 cosplay 不行吗？他对旁边的医疗兵道：好了，准备好最锋利的手术刀，我说开始，你就立刻开始把他伤口处的腐肉切掉，记住要切干净。可是千万别切刀主动脉，要是直接一刀扎进了心脏，我也没办法救人了。医疗兵吓得差点把刀丢了，但是连忙喊道：放心，一定完成任务。顾正阳打开一个瓶子的绸缎木色，然后道：好，现在开始。第76章，我们烧香结一拜个把子吧。医疗兵立刻点头，用剪刀将伤口处的衣服剪开，露出了杨国卫的胸膛。心脏处3道抓痕已经腐烂出臭味，伤口薄弱处已经可以隔着薄薄的肌肉组织看见心脏在扑通扑通的跳动。魔灵感染的伤口处弥漫着一层黑色的雾气，就是这层雾气一直和杨国卫的气血交织厮杀，缠绵不去。再高阶的武者也无法用气血阻止这片黑雾的侵蚀。切！顾正阳喊道。医疗兵连忙开始切掉腐肉，同时杨百成也直接捏开儿子的嘴，咕咚咕咚的将那1瓶高级金创药倒进他的口中。杨国卫差点被药水呛醒，他的肌肉皮肤已经练就铜皮铁骨，若不是腐肉，普通刀枪都根本难以刺入。就算如此，医疗兵切起腐肉来也需要注入气血，否则根本切不动。这还是在杨国卫昏迷状态无法反击的情况下，要是杨国卫苏醒，普通的手术刀是绝对无法解决这个伤口的。医疗兵紧张的满头大汗，手上却不停歇，毕竟做的都是平日里他非常熟悉的活，所以一点都没有颤抖，瞬间进入了状态。顾正阳仔细观察着伤口，终于在最后一丝腐肉切除后，他立刻在黑雾重新生成之际，将一整瓶金创药咕噜噜的倒在那鲜红的血肉上。为了避免失败，顾正阳又撕开瓶盖倒了上去，药水顺着杨国卫的身体流的到处都是，但是这次彻底淹没了伤口，足够了。一层黑雾立刻笼罩出来，想要继续腐蚀伤口，可是在金创药倒上去的一瞬间，肉芽和组织疯狂的涌动，彻底将伤口织成一片。红扑扑的肉芽蠕动起来，一层层的勾勒着肌肉和皮肤，顷刻间黑雾散去，一层崭新血肉生成。魔灵感染就此解决了。看着崭新的粉嫩伤口，除了肤色不同，竟然连一个伤疤都没有。顾正阳擦了擦脸上的汗珠，放下心来。如此已是2个病例了，那么就说明金创药对魔灵感染是板上钉钉的事。遇上一例被魔灵感染还活着的病例实在罕见，他现在遇上了2个，也彻底明确了这件事。其实他心里还是有点打鼓的，都是仗着死马当活马医，反正就算治不好也能给他续命，总比现在就死强，至少还能支撑到他去枫孝谷放大呲花。以此2个病例以后，他就可以确认金创药可以治疗魔灵感染，他再也不怕魔灵感染了，这样也就有了斩杀魔灵的希望。看见这样神奇景象的杨百成蹭的从椅子上坐了起来，竟然真的没有污染了。每次割掉腐肉都会重新感染，这次真的可以了，太好了，我儿有救了，小友的药水着实厉害了，请受老朽一拜。说完，
杨百成就向顾正阳鞠躬起来，顾正阳连忙闪开。他只是运气好，有了提线系统，并不觉得自己有多么的伟大，能够救治杨统领，他心里也分外高兴，但是并不会以此鞠躬，这是做人的本分，万万不可！快请起！顾正阳没有多说什么，就好了人，这就是对他最好的回应，而且能够让一个父亲了却白发人送黑发人的心伤，他觉得已经是值得了。嗨嗨！突然，躺在手术台上的杨国卫猛烈咳嗽起来，他突然咳出一口黑血，滋啦，黑血砸落地面，硬生生腐蚀出一个小坑。国卫，没事吧？杨国卫晃悠悠的，竟然直接坐起身来。他揉了揉眼睛，道：“没事，就是口渴些，想喝水。”说着，习惯性的低头看向自己胸口。突然，他眼睛瞪得溜圆，胸口处那熟悉的黑色雾气竟然消失不见，变成了一滩粉嫩的腥肉。这怎么可能？魔灵感染根本无法恢复，怎么会愈合了？我的伤口愈合了？杨国卫有些不可置信，但是转念就道：“我是不是死了？”而后看向杨百成：“爸，你怎么也下来了？”杨百成猛地给了杨国卫一巴掌，就是他没有气血，扇人扇得并不疼，反倒是被杨国卫的气血震得有些手痛。混账玩意儿，瞎说什么？你咒我死吗？杨国卫的样子给杨百成气笑了，这怎么伤口愈合了，人还傻了呢？那我这是怎么回事？杨国卫有些迷迷糊糊的，自己的伤口已经注定了自己死亡的命运，怎么可能说不见就不见了？这就像是一个被注定死亡的癌症患者，突然有一天发现自己的癌细胞全都消灭了。有什么比这种事更神奇的？你被这位小友给治好了。哈哈！杨百成老怀大畅，哈哈大笑。顾正阳腼腆的挠了挠后脑勺，真是不用太在意的，我就是举手之劳。旁边的医疗兵长出了口气，感觉自己的脑袋在刀锋上跳了一圈，现在才落了地。太吓人了，要是刚才一刀切偏，他不就成了杀统领的罪人？我的妈呀！我想回家，这里不好玩啊！杨国卫深深看了顾正阳一眼，脑中瞬间闪过了许多他的被魔灵感染的旧部，这次他们似乎有救了。于是他一把搂住了顾正阳的肩膀：“小伙子，牛逼啊！”这一句弄得顾正阳一愣，景云是大统领这么接地气吗？来来来，让我家厨子好好做一顿饭，留下吃个晚饭，让我好好感激你一下。千万不要客气，以后你就是我异姓兄弟，我们烧个香拜把子吧。顾正阳，我怎么感觉你要占我便宜？这么讨好，必定有诈。谁想做你兄弟啊？杨百成这时候也黏了过来，脑中闪着那些轻微痛苦的面容。顾正阳的出现仿佛一团光，照亮了心头一层雾霾。他立刻一脸坏笑的道：“对，我正愁缺个义子。来来来，小伙子，老朽看你骨骼清奇，将来必定是大成就的人。不管顾正阳是什么人，不管顾正阳品格如何，现在他们都必须将顾正阳拉拢在自己手中，然后让顾正阳去救救他们那些水深火热的亲卫们。能够救治魔灵之伤，这样的举动实在是太过惊人。哪怕顾正阳之前是大凶大恶者，他们也要将顾正阳拉拢到自己的战线来。哪怕以后慢慢谋图他救人的秘密，现在也不能让他断了这条线。以后顾正阳不仅是城主的亲兄弟，他也是城主最直接保护的人。谁动他，就代表着动了数万被魔灵感染的人。而且魔灵感染一直都会存在，顾正阳的出现就是弥补了这一块的医疗空缺。顾正阳救治魔灵感染伤势的秘密一日不被破解，他的地位就注定了一日重过一日，所以必须拉拢，还要和他处好决定性的关系。此人就代表着亿万人现在和未来的命。所以身为城主，杨国卫一瞬间就想到了这些，不惜放下架子也要和他打成一片，一定要留住他。第77章宴请。看着这爷俩的热络劲，顾正阳虽说没有想到太多，但是也觉得有点别扭。这老不休肯定也没长什么好心眼，这爷俩现在的目光看起来跟要吃了他似的，太吓人了吧。不过顾正阳也不蠢，自然明白其中关窍。看来治疗魔灵感染这一点就足够证明自己的价值。和这伙人谈交情肯定是假的，但是论其有价值，只这一点他就可以肯定自己以后在景云市已经可以横着走了。这定然是为自己拉了一张保护网，以后就算是猎犬俱乐部发现了自己是杀死汪小仙儿的主谋，他也有帮手了。不仅是猎犬俱乐部，他父母死的仇他要一点点的报。这几个俱乐部的主谋一个也跑不了，而统领府会给自己背书的。顾正佯装做憨厚的笑，大家谁不是在算计呢？统领大人，你想把我当亲兄弟，我也想把你当亲兄弟啊。此时统领府的大厅内迎来了一位客人，
黎家老爷子黎万世正等在堂中。此次黑甲虫秘境发生巨变，统领竟然出了秘境直接回家，这让他们这种需要黑甲虫秘境试炼自家子弟的世家心里充满忐忑。到底里面发生了什么？统领是不是受了伤？今后他们该怎么做？这些都需要进行参考。幸好平日里黎家和统领关系莫逆，此时才有机会上门求证。只是统领一直不出现，他的心里就一直揪起来一样。锦云是大变天啊！统领，莫非旧疾复发，已经难以为继了吗？那么下一届统领会是谁？还会不会保证黎家在锦云市的利益？许多筹谋是不是也该开始了？作为一个世家之主，他许多东西都要开始筹划了。而筹划这些东西的基础，就是要看统领大人到底伤势如何。正在黎家老爷子思绪万千之时，人还未至，统领杨国卫的声音就已经从后面传了过来。哈哈，黎老爷子怎么这个时候来了？我刚下了秘境，一身血污，刚刚到家洗了个澡，姗姗来迟，恕罪恕罪。就见杨国卫光着上身裹着浴巾，头发湿漉漉的打成了缕儿，一点不见外的从内室走出来。见杨国卫还活着，黎万世长舒口气，哈哈笑道：统领哪里的话，老朽一把老骨头就是过来瞎窜门的，哪里说得上告罪？要您赎罪的是我才对，贸然上门打扰了您的休息。啊，真好，统领还活着，那么他们黎家在锦云市的一切都不需要变动了，刚才的一番筹划也可以打消了。可是突然他猛地站了起来，看着杨国卫光溜溜的胸膛，黎万世突然瞪圆了眼。不对劲，统领大人不是在半年前的风啸谷魔灵军团降临的时候受到了魔灵感染，还曾经隐晦地表达过想要通过世家手段来驱除感染伤势的，可是现在怎么完好无损了？他还曾经看见过杨国卫的伤口就在胸膛处，是一个爪印。可是伤呢？那被魔灵感染的伤呢？众所周知，魔灵感染后，普通人直接化成魔灵，武者也就仅能挣扎一番。若是不停的剜肉疗伤，或者出现在四肢的话，直接截肢还能保下一命。但是出现在胸口的伤势是根本不可能愈合，且不可能活下来的。活命的时间只可能由武者的气血高低，而维持延缓死亡罢了。要知道，他们已经背地里搞了许多小动作，来探测联邦上层口风，看看下一个锦云市的统领会是谁。可他的伤呢？杨国卫竟然找到了治疗魔灵感染的方法，这个方法能够带来多大的利益？黎万世立刻脑子里已经想到了一连串的数字，只是解决魔灵感染这个能力，就可以立起一个100年不会陨落的世家，超越一切的苟且力量。只要魔灵不绝，这个世家就不会灭亡。到底是怎么回事？此时黎万世的心里犹如百爪挠心，又是激动又是渴望。要是这个方法被他们黎家发现就好了，黎家就可黎万世而不到。一时间黎万世都没忍住口风，脱口而出：统领大人，您的伤？哈哈，你是说魔灵感染的伤啊？小事小事，被我兄弟给治好了。杨国卫一脸轻而易举的样子，似乎那是蚊子咬的包。兄弟？杨国卫哪里来的兄弟？要说杨国卫向来高傲，哪里曾正眼看过人？要不是世家在锦云市根深蒂固，他也不会给各大世家接触他的机会。而现在他说自己有了个兄弟，黎万世立刻嗅出了里面的怪异来。这个杨国卫的兄弟肯定就是那个能够治好魔灵感染的人，那是一个未来的常胜之家啊！锦云市何时有这样的人物了？他怎么从来没有听说过？是啊，我结拜的异姓兄弟，今日我正要宴请他，要不然黎老先生一起。杨国卫正愁如何给顾正阳表现一下自己的实力，这样才能让顾正阳相信和他结义是对他有帮助的。而黎家这位家主正是最合适的见证人。黎万世哪里会拒绝？他巴不得杨国卫把他带上，也认识认识这个绝世高手。老朽荣幸之至。黎万世脸色涨红，仰头挺胸，表现出了极大的趣味。杨国卫哈哈一笑，眼角却丝毫没有笑意。老东西，这段时间你们背地里的小动作看得让人心烦，这下也让你们好好见识见识什么叫做奇迹。还蹦跶，再蹦跶，一个个都给你们拍到秘境去喂火焰巨龙去。要是好好听话，仔细合作，大家还能相安无事。不听话，就别怪我杨某人手段多了。1个小时之后，统领宴会厅内陆陆续续摆上了一桌丰盛的宴席。顾正阳这1个小时的时间里，已经被杨国卫拉着做了一套复杂繁琐的结义活动。他就这样稀里糊涂的和统领大人成了异姓兄弟。而桌上那个面容和善、略带熟悉面容的老者一直盯着他看，还不停的没话找话过来搭茬。难道这就是能够清理魔灵伤口的优待吗？这时宴席开始，席上除了顾正阳、
只有统领杨国卫、杨国卫的父亲杨百成，还有一个老头。杨国卫笑呵呵的给顾正阳介绍道：“好兄弟，我给你介绍一个人，这人可是我们景云市的大功臣，黎家家主黎万世。不敢当，不敢当，老朽半把骨头埋土里的人，哪里称得上有功？还是小有能量巨大，竟然能够治疗魔灵感染之伤，年少有为啊！”哈哈，黎万世打着哈哈，口中满是恭维之情。这时，顾正阳听到他的名字，却突然一愣，下意识脱口而出：“请问黎璎珞是不是你们黎家之人啊？”第78章深渊之谜。顾正阳面容上带着一抹羞涩，还带着一丝稚嫩。这是他在加入了统领圈子之后，给自己迅速带上的保护色，丝毫没有之前杀人时候的冷酷。什么年龄做什么样的事，在统领这边，顾正阳不过是个武者学院的学生，有这样的表现极为正常。他就是要让周围的人感觉到他的正常。在弱势者面前，强硬狠厉的面具可以带给对方威慑，而在强势者面前，所有的强硬伪装都是可笑的。顾正阳尽可能的让自己看起来弱小一点，这样才会让统领大人觉得他毫无威胁力。黎万世看着这个羞涩的小伙子一愣，突然笑着道：“小伙子，你认识我孙女？”果然，黎璎珞就是这个黎家的，能够随意来到统领家成为座上宾，能在统领刚刚回来的时候直接来到大厅，黎家在景云市的势力绝对不小。难怪邢大春老是念叨黎璎珞不是我能碰的女孩子，幸好以前没有怎么接黎璎珞的茬，要不然真的是被推进了火坑了。这样的家族能让自己顺利把他们家的宝贝疙瘩拐走才是怪事。所以女人就是人生路上的拦路石，差点就被带沟里去了，幸好我身正不怕影子歪，不然这个时候见了黎万世还不得虚。听说黎璎珞还有5个哥哥呢，吓人啊！在自己还猥琐发育期间，一定要离黎璎珞远一点，太吓人了。认识，我和黎璎珞算是半个同学。顾正阳羞涩地说，那样子就像是个从没见过世面的学生。半个？黎万世疑惑地问。我半年前辍学了，这个暑期刚刚恢复学籍，所以算半个。顾正阳再次微微低头，害羞的不行。哈哈，小伙子说话还很严谨，原来是武校的高材生，让黎万世陪一个学生聊天，也真是难为他了。只是作为黎家家主，这位老谋深算的家伙可并不会认为顾正阳就这么简单。只是个学生，统领会认他为异姓兄弟。作为城主的兄弟，这是多么大的消息，若是传出去，恐怕整个景云市都会随之一震。怕顾正阳后续为难，统领杨国卫笑着接话道：“我让后厨准备了许多美食，边吃边说吧。这次秘境的事情着实有些奇葩。顾正阳只是能够看病，手头应该有一些秘药，黎家这老狐狸可别给我拐跑了。还有个同学孙女，得防着他们黎家用美人计啊！”赶紧将黎万世的注意力转移。果然，黎万世开始担心地问：“统领大人，秘境到底发生了什么？为什么突然全面封锁？”我只听下面的人说，是赤焰地龙爆发受潮，深渊那里危险很大吗？杨国卫拿起一把锋利的小刀，开始一边切面前的烤牛腿，一边道：“不只是赤焰地龙的事，是赤炎巨龙。”什么？黎万世面容惊恐，连忙问：“赤炎巨龙就连5阶武者都无法单独应对，还往往成群结队，一旦出现就是整个景云市的灾难。那种大家伙怎么从深渊里爬出来了？”没有爬出来，只是在深渊里探出半个龙头。我猜想，赤炎巨龙的活动范围已经到达了深渊边缘。原来如此，黎万世心放在了肚子里。若是赤炎巨龙真的出了深渊，那么他们可以考虑将财团产业撤出景云市了。不过就算这样，也已经是个不小的危机，除非指望赤炎巨龙能重新回到深渊深处，否则他只要悬在深渊边缘，不知道什么时候就会对景云市这边的入口产生兴趣。我让所有人撤退，封锁黑甲虫秘境，只是怕武者们刺激到赤炎巨龙，他若是从深渊里爬出来，我只能以身殉职了。杨国卫说了个不大不小的冷笑话，黎万世却长叹口气。杨国卫乃是4阶巅峰高手，一旦自爆，确实能够拉上1、2只赤炎巨龙一起下去。可是赤炎巨龙这种东西一出现，绝不是1、2只的问题，而是一个种群，这是最大的问题。难怪统领非要让人封锁黑甲虫秘境。顾正阳听了突然插嘴：“深渊到底是怎么回事？为什么会有这么强大的魔兽上冲？”秘境问题向来顾正阳都不太懂，父母回家的时候只是会复盘一下战利品和收入，也很少当他的面说秘境的事，所以他向来都不知道秘境之中的深渊还有可能会出现等级高的魔兽。这个问题问得好，深渊其实有人怀疑它连接着每一个秘境。顾正阳顿时吃惊，怎么可能？秘境都是通过一个个传送光门进行出入的，怎么会有东西能够连接每一个秘境？当然，
只是怀疑。曾经，雷司令想要试图经过秘境探索一下秘境的终点，但是失败了。他狼狈地从秘境之中跑出来，但是却在一个秘境之中看到了另外一个秘境的典型魔兽的高阶状态，所以他给出了一个结论：所有秘境应该是通往同一个异世界。李万世没有接茬，只是继续吃东西。所以这些问题在他看来应该都是早有猜测的。同一个异世界，秘境是那个世界的各个入口。顾正阳惊讶地问：因为这些消息是没有人扩散开的，恐怕只有联邦军队内的高等级将领才会知晓。当然，这只是一个猜测，具体情况如何，因为没有人走出去过，大家并不清楚。杨统领说着，见顾正阳感兴趣，又道：现在来说说深渊。深渊只是每一个秘境地图的最终点，那是一个一望无际的断崖，里面会不停地有魔兽或者魔灵涌出来，而每一个秘境涌出来的魔兽都是不尽相同的。但是所有的深渊都有一个特点，那就是都有可能出现本秘境高阶魔兽形态，像是黑甲虫只是最低阶的甲靠魔兽，再往上便是黑甲巨蜥、黑甲犀牛、黑甲飞蝗、黑甲巨象，从黑甲犀牛之后，其他类型的魔兽都只是会在深渊附近停留。深渊里面有这些魔兽所需要的修炼资源，源源不断涌出的灵力就是从深渊而来，所以这些魔兽会根据实力大小来分配地盘。越接近人类的秘境入口，灵力越低，魔兽的等级也就越低，而深渊就是灵力散发的起始点，离深渊越近，灵力越高，同时魔兽等级越高，这就形成了我们人类低阶武者可以在秘境的较为安全地带修炼的机会。顾正阳顿时有了一丝猜测，莫非这世上的灵力本身就是源自于秘境的散逸？哪怕是等级最低的黑甲虫秘境，他一进入的时候都能感应到比外面高出10几倍的天地灵力来，所以通常深渊的边缘地带是不可能出现高阶魔兽的，深渊里面的高阶魔兽也不会出现在外面，才会给我们有机会划分秘境的等级。但是通常不代表绝对，像是黑甲虫秘境这次就危险了，若是那些赤炎巨龙不退，我们就1日不能进入秘境，还要在秘境内布置军队把守，地方赤炎巨龙冲击秘境入口，造成秘境入口崩溃，魔兽涌出。杨国卫说到这里停了下来，面容带笑地切着牛肉吃了一块。他真是心情很好，魔灵伤口已经折磨了他半年时光，现在伤口好了，他只觉得全世界都是带着笑的，不仅有了耐心，还对顾正阳有求必应，说什么都会给出解答。人类太脆弱了，在这种力量级之下，只能如此寻找安全。唉，所以人族兴旺之路还长着呢。黎万世接了一句感慨，老头吃东西很慢了，嚼了半天，只觉得嘴巴里的肉始终嚼不烂。说完这些，黎万世突然开口，上次璎珞从你那里弄来了一批炙烤野兔，那个味道真的是让人久久不能忘怀，肉质酥烂的哟，让老人家我都能吃的东西，消化的还快，真是好东西。炙烤野兔。杨国卫停下切割牛肉的动作，抬头望向顾正阳。杨国卫听这个名字熟悉，这不是新世纪里的菜吗？他在游戏里最爱吃的东西啊。第79章12000金币。黎万世的突然一句话弄得顾正阳思路都被打断了。你老怎么猜到是璎珞从我这里买的？顾正阳哭笑不得，真是人老成精，只是说自己辍学过，他就猜到了。果然大家族的人没有一个简单的，黎璎珞那个棒槌除外。刚才你说的时候我还没有想起来，提到吃东西我才想起，璎珞曾跟我提起过，他有一个同学辍学了半年去研究烧烤了，还仿制出了和新世纪里面一模一样的炙烤野兔。我只是随意一炸，却不想真是你做的。什么时候再给老朽做一些，馋得不行了。黎万世笑眯眯地说，手头上已经放下了筷子。对他这个年纪来说，吃的真心不多，浅尝几口就不再多吃。那么好吃？统领大人顿时感兴趣起来，看了眼顾正阳，千真万确，而且那烤兔里的气血一点不比统领你桌上这些魔兽肉的气血少。顾正阳看见餐桌上2位大佬眨巴眨巴眼的看着自己，只好害羞腼腆的笑了笑。回头我再准备好材料，就送给大哥您尝尝。李老，您什么时候想吃，跟王管家说一声就好，他是知道我的通讯号码的。哈哈，那我就等着了。从统领府出来已经是夜幕时分，告别2位大人物，顾正阳坐在了出租车上，神情沉默下来，开始复盘今日之事。首先，在秘境之中杀了猎犬俱乐部的老板汪仙腾的弟弟汪小仙汪玲，这件事应该可以糊弄过去了，这还得感谢赤炎巨龙。秘境突然封锁，许多证据再去找就肯定没有了。再说
顾正阳已经尽量的做到手脚干净，更是死无对证，算是阶段性的给那些俱乐部高层们收些利息。此事若不是汪小仙事先挑衅，顾正阳还真下不来决心做出杀他的决定。只能说汪小仙儿自己作死，本就有仇，还做态挑衅，当然要杀个痛快。第二件事，他今日晋级了武者3阶巅峰，进阶之后，他的提线面板上气血和淬炼进度都恢复了加号选项，只是顾正阳没有动。一是今日晋级之后就一直面对着统领杨国卫，他可是4阶巅峰，顾正阳身上有一点点风吹草动都能被杨国卫发现，所以并不适合在他面前使用财富值提升实力。二是顾正阳发现自己有些驾驭不了体内的气血，他提升的太快了，这些气血和劲力他还没熟悉，贸然进阶只能增加身体损伤的风险，所以暂时要稳稳实力，不要图块冒进。第三件事，他治疗好了杨统领的魔灵之伤。杨国卫不愧是统领级人物，根本没有提过报酬之类，而是拉着他拜把子结成兄弟，虽不知有几分真情实感，但是这在给顾正阳一个最大的报酬。他以景云氏统领身份给他背书，在景云氏只要不太过分，他可以横着走了，这远比给报酬形成交易关系更好。如果顾正阳没有猜错的话，接下来杨国卫定然会提出让他治疗同样伤势的请求，我都是你拜把子大哥了，这样的忙总不能帮吧。顾正阳年纪是小，但是这里面的关门错节他还是能想得到的，真情实感哪那么容易就跟大人物建立起来了。说到底，刚见面的陌生人之间不还是陌生的关系，最关键的是和统领结成异性兄弟，对顾正阳就是有非常大的帮助。他的寻仇之路还长着呢，上头有人总比孤军奋战容易。哪怕杨国卫不帮他，只是在出了事情之后歪歪屁股，顾正阳也是乐见其成，所以一直乖巧懂事的样子，并没有拒绝。杨国卫要是知道顾正阳复仇心思，估计就会后悔，还不如花点钱给顾正阳打发了。第四件事，他见到了黎万世，这位黎璎珞口中非常敬重的爷爷。能在今夜出现在统领餐桌上的人，定然是对景云氏有非常大帮助和贡献的家族。黎家果然特别。回到家中，顾正阳给蛮山打了个电话，报个平安。从秘境里跟着统领的车离开后，顾正阳还没有跟蛮山打过招呼，他还不想把自己跟黑甲虫俱乐部的消息放在明面上。杨国卫虽受人敬佩，却不适合对他摊开自己所有的安全牌。蛮山担忧了大半天，接到顾正阳电话后才安心下来，又跟他敲定了一下明日拍卖细则，那个背包一定要卖掉。至于今日蛮山捡到的赤焰地龙，那就随着他卖去，卖来的钱也是培养俱乐部，还有提升他自己的实力，没有这笔钱，顾正阳也是要往里倒贴的。而今日之事也让顾正阳对蛮山有了新的看法。这货别看俱乐部经营的狗屎一滩，在秘境里舔包动作倒是极其麻利，想必以前跟大俱乐部一起出去打秋风，竟干背后舔包的活了。想到这里，顾正阳也看了看自己的包，刚才和蛮山分开之后，好像也摸了几头赤焰地龙，不知道这东西的肉好不好吃，气血旺不旺。半个小时之后，顾正阳直接将盘子里的肉丢进垃圾桶。好吧，尝试过了，还是游戏制作的食物是最棒的。看了下时间，晚上8点50，他快速的洗了个澡，然后舒舒服服的躺在床上，戴上了头盔。亲爱的直面灿阳，欢迎您的归来。丰州城南大门仓库管理员处，顾正阳打开了交易行页面，查看起了兔女郎和血腥玩偶服饰的拍卖价格。兔女郎竟然被一个叫做恶女阿珂的玩家以高达12000金币的价格挂在最高位，血腥玩偶还是最强剑客龙啸天拍的那个价1200。同时拍卖榜单上一排血腥玩偶服饰出现，全都是以1200金币交易成功的，而兔女郎和小丑服饰却没有第二套，这两套应该属于时装里爆率极小的那种了。现在小丑服饰穿在顾正阳身上，颇有点西装暴徒的即视感。兔女郎的交易价格也停止了许久，看来也不会再有人拍更高的。拍卖时间还有几个小时，顾正阳直接选择了交易，结束了拍卖。瞬间，叮当的金币声响，顾正阳的钱包里顿时多了13200个金币，这还是他首次金币过万。游戏里的金币还是很香的。说实在的，拿到这些金币后，饶是现实里已经变成有钱人的顾正阳也有些发抖，因为那只是个没属性的时装，现在的女人都那么盲目吗？为了漂亮这么舍得砸钱？刚一上线，顾正阳处理完金币的事，私聊频道又叮叮当当的响了起来，直接忽略邢大春和最强剑神龙啸天的消息。顾正阳看向第3条，正是黎璎珞发来的。柔弱小樱花，顾班，你竟然见过我爷爷了？我爷爷今天回来就跟我说起你了，你怎么跑到统领府去了？第80章，激活暗夜剑神血脉。
我去，赶紧跑！顾正阳突然想起，他们好像就在丰州城刷公众副本呢，所以不打算回复消息，直奔马车行。果然，坐上马车之后，顾正阳一回头就看见黎璎珞和邢大春正在杂货商面前。幸好跑得快，真不是顾正阳不愿意跟他们在游戏里一起玩，只是太浪费时间了。他现在只想赶快刷完九荒城任务，升到满级。打开自己的资料面板，顾正阳在马车上自言自语着：已经43级了，还有7级，只要刷完九荒城，肯定可以满级。满级之后才是真正的精彩。从丰州城到达九荒还需要几分钟，顾正阳就翻起了之前忽略掉的私聊信息。最强剑客龙啸天，欧神，你什么时候给我做点食物？定制的那种。顾正阳突然想起，好像在新手村的时候就答应了龙啸天，20级之后就给他的团队人定做一些食物来着。于是他将自己背包里还有的几样属性食品从私聊频道里发了出去。直面菜羊、猴儿酒、酱香鹿肉、杏花陈酿，这3个怎么样？最强剑客龙啸天，可以。欧神，你终于回我信息了。直面菜羊我都在集市上挂过，我一会到了地方给你挂专属商品。谢谢。杏花陈酿属性太好了，只是我们每次都拍不到，原来都是欧神你做的。1分钟后我会到九荒城，到那转给你。好的。九荒城，这里不同于丰州城的烂漫，到处弥漫着黄沙和黑色调调的建筑，城墙都被沙滩盖住了一半，在城墙外还有一个只剩了1截的旗杆，旗子都已经残破不堪，看不清字迹。一只2个人高的 LV40的黑蝎子从马车旁悠哉悠哉地爬过去，卷起了更多的风尘。淅沥沥，马车到达驿站，顾正阳从马车上跳下来，他一身黑色西装，绿色大背头，还有一张小丑的面孔，顿时惹得周围玩家看了过来。嘿，大哥，你这身时装从哪弄的？是啊，没见过呀。兄弟，是绑定的吗？能卖吗？这是从丰州城的黑暗丰州城副本里刷的吧？我记得有小丑设定的只有那个新出的公众副本啊。大神，求大腿，撸多少把小丑才撸出来的呀？地区公屏上迅速因为顾正阳的到来热闹了起来，当然很快就歪楼到了昨天拍卖行上兔女郎时装的话题上，紧接着就是土豪什么都有，这世上咋就没人给我1亿金币？顾正阳头大如豆，这时装主要是为了掩藏自己的外貌，只是现在好像有些适得其反，更惹人注目了。这时一个穿着巨大的血腥玩偶服饰的玩家跳起，一把搂住了顾正阳肩膀。欧神，我终于看见你了，没想到你这么快就到了九荒，我特地跑过来等你的，够意思吧？顾正阳之所以尽快离开丰州城，就是因为只要好友是不会被隐藏名字，他就算设定了头顶名字隐藏，好友之间也会看见。所以最强剑客龙啸天一眼就看见了顾正阳，他在跟顾正阳私聊后就一直等在这儿。当然顾正阳也是一眼就看见了他，那1200金币拍的血腥玩偶时装还是从顾正阳这里买的，他怎么能认不出？拿开手！顾正阳嫌弃的将他爪子拎开，然后打开了2人之间的交易面板，将5个杏花陈酿和一大堆猴儿酒、酱香鹿肉等加 buff 的视频放在了交易栏，且一一设置好了金币，总额高达13600金币。之前并没有说需要多少数量，所以顾正阳将自己的库存随便输入了几个数字放了上去。杏花陈酿因为每天只有5个，数量最少，其他 buff 食品都不少，看得龙啸天一愣一愣的。哦，神威武，这是要走职业生活玩家路线吗？您收到了金币13600金币。哟呵，龙啸天兜里钱不少啊。这游戏现在只有私下里的工作室和一些搬砖党会出售金币，游戏本身还没有设置氪金商店，龙啸天能随随便便拿出这么多钱，现实里的实力绝对不低。欧神，跟我刷一次副本吧，我只想沾沾欧气。龙啸天倒是一点都不生气顾正阳从来不跟他组队，还是舔着脸凑过来，似乎认定了顾正阳欧气满满。明天，今天我有重要的事情。顾正阳看着九荒城 NPC 们头顶上的金黄色问号，一定要刷好任务再去浪。他要满级，满级之下进蝼蚁。只有50级的装备具有成长性，他当然要尽快解决这个前置条件。好吧，那我们随后约。不过我还得说一句，你这身小丑衣服真是帅哭了。龙啸天凑过来，对着顾正阳的西装动手动脚的。走开，你口水流到我衣服上了。3个小时后，顾正阳依旧没有理会狂跳的机缘任务面板，然后来到了九荒城马车行，终于交上了九荒城的最后一环任务。恭喜您完成任务，逃离九荒城。恭喜您获得经验值2300。恭喜您升至50级。呼，顾正阳长舒口气，终于满级了。现在九荒城的地图任务跑完，
他有了黑暗丰州城开荒留下的经验槽，顺利成了满级。按照游戏路线来说，到这里其实玩家们应该才升到40级，但是顾正阳中间的机缘任务让他狂升了几级，这才有了机会满级。现在地图任务只剩下了50级地图烛龙城，那便不急了，因为装备上来了，那些任务在游戏的时候顺手完成就好。终于等到这一刻了，顾正阳打开了自己的属性面板，果然在等级后面有了一个血脉的选项。而他背包里因为之前做杀死暗夜剑神义武生的隐藏任务获取的暗夜剑神血脉终于有了用武之地。解锁血脉选项，使用黑暗剑神血脉。您使用了暗夜剑神血脉，您的剑客技能转为暗夜剑神系列技能。恭喜您第一个收集其血脉，获得全部人族城市声望500点，所有人类城市对您的友好度升级为友善。首次集齐血脉将会进行全频道系统广播，请问是否匿名？等等，我竟然是第一个集齐血脉的玩家吗？第81章，顾班我们被 PK 了。血脉如此难得，这个结果是顾正阳没有想到的，他连忙选择匿名，从来不喜欢做出风头的事。瞬间，一个大广播全频道闪烁了起来，恭喜玩家匿名，成为游戏里第一个集齐隐藏血脉者，获得全部人族城市声望500点。恭喜玩家匿名。这消息像是一个重磅炸弹，炸得各个频道开始疯狂讨论了起来。什么情况？血脉这个槽难道是真的能集齐的？我一直以为血脉就是个传说，难道不是下个版本的东西？好家伙，我集齐了那么多血脉碎片都没抽中血脉。楼上大神刷了多少 BOSS 啊？还是隐藏血脉？这是什么欧神？大神快点录名字啊！我只想当您腿上的小挂件，这还了得？到底什么人这么厉害？等回头开了帮派系统，大佬你只要喊一声，我就过来投奔你。顾正阳舒了口气，后来者居上就是这种感觉啊。他立刻关掉聊天频道，免得自己骄傲，嘴角挂起一个弧度，小丑红艳艳的嘴唇，这样看起来异常写意。您的剑客技能得到升级，突刺移形幻影，使用后出现在敌人影子里进行穿刺攻击，格挡反伤暗盾，格挡对方的伤害且反射 5%， 击退满越狱剑斩，击退周围3至5米的敌人，造成大量伤害。重击暗夜斩，单体技能，对目标造成大量伤害。5连击暗夜连击，造成5次穿刺伤害，速度增加 100%， 施展过程中不受伤害。御剑守护镜暗夜隐匿御剑令，防御技能，可以抵挡远程伤害，保护自己和队友。旋转重剑绞杀漩涡，群体攻击，出现2个拥有主体 50% HP、100% 战力值的影子和主体同时旋转绞杀，所有的职业技能全都有了升级。拥有血脉简直就是开了挂啊！顾正阳看完都觉得自己应该是原地飞升了，这技能太霸道了。而后他盯上了背包里的另外一片闪烁着光芒的装备，50级黑暗玄冥套装，等级到了，暗夜剑神血脉也激活了，这套装备也能穿上了。黑暗玄冥套装只能黑暗属性的职业或者血脉才能装备。顾正阳刷完暗黑丰州城就知道这套装备对自己有用处，感激杂耍团。黑暗玄冥剑橙色品质，可进阶套装配件之一，一阶状态，武力值823，防御值212。黑暗玄冥头盔橙色品质，可进阶套装配件之一，一阶状态，防御值732，武力值389。黑暗玄冥盔甲橙色品质，可进阶套装配件之一，一阶状态，防御值575，武力值463。黑暗玄冥靴橙色品质，可进阶套装配件之一，一阶状态，防御值375，武力值478。黑暗玄冥夏装橙色品质，可进阶套装配件之一，一阶状态，防御值523，武力值259。橙色品质套装加成属性，武力值加成 20%， 攻击加速 10%， 反射伤害 2%， 5%概率敌人触发流血状态，流血持续时间10秒。套装技能：一黑暗震慑，吓得对方停止攻击，有几率打断对方技能，该技能会因为敌人等级提升而降低成功概率。2黑暗震荡，将环绕周围5米的怪物击退10米。3黑暗污染，释放大片污染素，踩在污染素上的敌人速度降低 80%， 持续减少敌人 HP 的 5%， 持续10秒。顾正阳的暗夜剑神血脉升级的技能里也有反伤攻击，现在他的反伤攻击在格挡状态下可以叠加到了 7%， 也就是说站着不动他都能反死一批小怪。同时这些装备还只是一阶状态，在新世纪里所有满级装备都有各自的进阶路线的，而进阶的材料却各不相同，根据属性职业等拥有不同的划分。满级之后就开始了漫长的刷副本报材料的过程，极度漫长且艰难，许多材料
只有副本关底的 BOSS 才掉落。橙色 BOSS 自然会掉落橙色等级及以下材料，以次列推。不过这都不急，以顾正阳现在的橙色套装，已经瞬间跃升到了游戏第一梯队玩家队列。到现在，顾正阳才算是真正的后来者居上了。顾正阳打开了自己的属性面板，瞬间倒吸口气凉气，他自己都被吓了一跳。昵称直面灿阳 ，HP 5638150000 ，MP 5349130000，等级4350，战力值62332217，防御值6343151。他的 HP 竟然瞬间叠加到了15000，一是血脉加成，二是暗夜套装加成。同样 ，MP 和2项属性全都有了翻天覆地的变化。顾正阳是看见过第一梯队玩家在论坛发帖子的，现在能够超过10000点 HP、MP 的都极少。战力值，第一梯队也普遍都在3000上下。这个主要是玩家们的不停搬砖，将满级装备进阶堆积出来的。可是顾正阳有暗夜剑神套装技能，技能本身的加成已经完全可以弥补战力值上的不足了，终于可以堂皇正大的在游戏里行走了。顾正阳瞬间觉得自己底气都足了。突然私聊频道一闪，柔弱小樱花的信息跳了出来：顾班，我们刚才被人杀了，是一个穿着兔女郎衣服的女人，气死我了。等等，兔女郎？顾正阳顿时惊觉，他可还记得买下兔女郎的是个女土豪，名叫恶女阿珂。怎么回事？若是平常无事的时候，顾正阳还不想跟他们联系，但是现在黎璎珞出了事，顾正阳眉头立刻皱起来。顾班，你终于回我消息了，还不是因为刷小丑 BOSS？ 这女人抢 BOSS， 身边小弟众多，只要 BOSS 残血，他们就开始强制 PK 清场，然后让这女人拿箱子。他口口声声说看见有人穿一身小丑时装，非要刷出一套给他的小白脸。等等，我想想，这段话里好像内容有点多。小丑时装不就只有我身上这一套吗？还有小白脸是什么鬼？顾正阳顿时有些恼火，这是怎么跟我身上的衣服扯上关系了？这个叫恶女阿珂的女土豪过分了啊！等我给璎珞发了消息，顾正阳就直接到杂货商处买了传送卷轴，打开后在地图上选择丰州城。呼，满级后终于不用再坐马车了，可以使用传送卷轴了。第82章群体秒杀。璎珞，你在干什么？邢大春抱着权杖，一身狼狈地跑到铁匠处，叮叮当当地修理身上的装备。离璎珞站在原地不过来，他那个大锤子都快断成2截了。他们已经进去3次了，每次都被恶女阿珂那群人给 PK 出来，实在是有些恼火。但是这个时候，黎璎珞竟然还对着空中傻笑，显然正在跟人私聊。黎璎珞能跟谁私聊啊？肯定是顾正阳，这对狗男女不会再跟顾班私聊吧？他回复你了。顾正阳进入游戏这段时间，每天跟他说话都不回，邢大春已经对这件事非常在意了，太不把人当人看了。他也不想想之前对顾正阳什么态度，没给他拉黑，进了好友名单，算是对他的条件放得很宽了。是啊，顾班回我了。哈哈，叮当，黎璎珞大锤子断了，他吓了一跳，连忙跑到铁匠处开始修理。还乐呢，一会装备全碎了，看你乐不乐？报仇不？我去论坛喊人。邢大春已经打开了游戏内置论坛面板，开始招人。当然报仇，我非得给他打得满脸花。黎璎珞恨得牙齿痒痒，家里人也有不少在游戏里玩的，但是现在内测期间拿到名额非常艰难。内测已经结束了，他家加起来也不过有10几个进入了游戏，现在都在副本里走不开。邢大春的情况差不多，所以只能找外援。黎璎珞问道：你找了什么人？最强职业军团啊，这伙人还是有点手段，只要给钱就来。邢大春开始飞快私聊，很快几个身影刷刷刷的在中央广场上刷新。那你找吧。顾班说一会也来呢。只要一提到顾正阳，黎璎珞被人杀回城数次的气氛瞬间消失不见，不停傻乐。顾班既然听了这件事就来找我，他还是蛮在乎我的嘛，嘿嘿。你喊他干嘛？喊他过来送死吗？他才几级啊？发烧了吧你？邢大春立刻扶额叹气，黎璎珞哪一点都挺好，就这个恋爱脑看着人脑人疼啊。对啊，顾班现在肯定才30-40级，来了干嘛？我这脑子，而且他现在用不了传送卷轴，还得马车跑过来，等他来了，那女人早跑了。黎璎珞一脸后悔，拍着脑门。突然一个身影走到了他们面前，黑色西装，搞笑的脸，还有绿色的大背头。这是……他将视线向上抬，发现这人的名字竟然还是绿色的，对他展示的。邢大春看见顾正阳到来，瞪圆了眼睛，直面灿阳。顾班。
黎璎珞脱口而出，惊呼道：“你这身衣服，这身衣服！”顾正阳点点头，小丑时装，人在哪？什么人啊？黎璎珞望着顾正阳，顿时犯了花痴。顾班好帅啊！这身衣服颇有斯文暴徒的感觉，太疯皮了，太喜欢了啊！顾班就是顾班，那女人说的小丑时装，不会就是这一身吧？恶女阿珂在哪？顾正阳靠过来，把手搭在黎璎珞的额头上。玩游戏还能发烧吗？怎么人傻傻的，还在副本里抢小丑呢？提到恶女阿珂，黎璎珞终于反应过来。顾班，你不用进去了，我们找了外援，你等级还没到，没法开启 PK 模式，就不要掺和进来了。是我考虑不周，直面灿阳加入队伍。50级？等等，顾班你怎么做到的？怎么突然50级了？副本里是吧？你在外面等我一会，我去就来。顾正阳无视黎璎珞的各种小问题，女人就是麻烦，怎么那么多事？邢大春在旁边都快喊破了嗓子，喂，你们两个见了面就是聋子是不是？我跟你说话呢。邢大春话还没说完，顾正阳竟然就直勾勾的向副本走去，身影一闪，消失在副本光门前。你在外面等外援，我进去陪他。都怪我，喊他干嘛呀？哎呀，这不是上去送菜吗？黎璎珞瞬间追了过去，也顾不上修装备了，赶紧把顾正阳带出来才行。黑暗丰州城副本，顾正阳一进来就发现区域聊天频道飞快的刷新着，而里面能够看得最清楚的就是恶女阿珂4个字。同时不远处的小丑 BOSS 处，一道道白光闪烁，不停的有玩家被杀死回城，一个个大红名在里面招摇，几乎杀到疯魔，见人就砍。顾正阳立刻将自己的 PK 模式从和平改成友善，友善模式下只杀红名。许多人被杀回城后又气不过，重新进来，但是只敢在门口这里站着，不敢进去，装备掉了一地，再进去只能丢得更多。杀人魔们都在，怎么也捡不起来啊！他们看见顾正阳后，顿时被这身行头吸引。小丑时装实在是太耀眼，况且恶女阿珂杀人就为了这套时装，这些人顿时又开始疯狂喊了起来。当然，区域频道刷新实在太快，顾正阳立刻屏蔽掉陌生人私聊，直接冲向了小丑区域。小丑 BOSS 刚刚死掉一只，还未刷新。在 BOSS 身边，一群红名跳跃着，头顶不停地刷着对话，还在对着外面叫嚣。这群人普遍装备上都有1-2件流光萦绕，这是橙色装备的表现，实力很强。但是顾正阳正心痒难耐，他照着红名人群，瞬间丢了几个技能进去。黑暗污染，瞬间地面出现了一团黑色沼泽，污染素蒸腾上升，踩在污染素上的红名迅速陷入了迟缓状态，开始不停地跳出红色减伤。绞杀漩涡，2个影子连同顾正阳本体，形成了3个绞杀风车，直接滚进了敌人群中，一团团3位数的伤害又开始蒸腾起来。人多的时候，这技能简直爽翻天。身上雨点一样的攻击落下来，顾正阳连忙打开暗夜隐匿预见令，所有远程攻击都只强制性掉了1点伤害。同时他开启了暗夜连击，直奔人群中央的一个最红的红名。恶女阿珂1364 2233 3432 5423 6937， 5条连续叠加伤害，一个比一个高，再加上黑暗污染反伤，恶女阿珂名字后头顿时带了数个负面状态图标：流血、迟缓、污染、击晕、打断。眨眼间，恶女阿珂化作白光。您击杀了红名玩家恶女阿珂，您击杀了红名玩家恶人谷饕餮，您击杀了红名玩家恶人谷。又是一轮绞杀漩涡过后，小丑刷新处白光四射，瞬间安静了下来，干脆利落，一人不留。全程只用了不到1分钟，甚至这群人连句话都没来得及说出来，就全都被屠戮一空。秒杀，彻彻底底的秒杀！围观群众瞬间疯狂了起来，一大堆掉落装备闪烁着微微的光芒，仿佛铺设了一片装备地毯。顾正阳穿着小丑时装，站在暗夜装备携带的雷云特效里，他的脚下是依旧还未褪去的大片黑暗污染素，染出了一大片黑色泥土。由下至上蒸腾着黑色的污染素，上面还有时不时闪烁着雷电的暗黑乌云。顾正阳一个人站在最中央，犹如凶神降临。我去，这是谁啊？感谢大佬给我报仇！大佬，牛逼帕拉斯，威武霸气，太牛了，猛人啊！这得多少战力啊？刚才那是啥招？大风车吗？他的大风车怎么变异了？为什么是3个？不行了，我被大佬帅晕了，快出去看看！那群红名被城里的 NPC 追得到处跑，可解气了，快去录屏！哈哈，叫他们嚣张，
这下有人比他们更嚣张。小丑大佬，永远的神。第83章，就当赔偿金好了。我没看错吧？那是顾班吗？全都杀光了。是的，你没看错。邢大春瞠目结舌地望着那乌云中的男人，周围闪烁的装备仿佛是给他封神的贺礼。这一刻，他嘴巴惊讶的可以吞下一颗鸡蛋。太吓人了吧？他不是刚刚进入游戏吗？这个恶女阿珂可是有名的第一梯队玩家，怎么会被顾正阳一个人给 PK 掉了？还是 PK 掉了对方一群？虽然还没有开启帮派系统，但是恶人谷这批人在游戏里团结的密不透风，可以肯定他们现实里是在一起玩的团队。顾班这是怎么做到的？明明刚才上线的时候看着他还没满级，满级肯定只在这3个小时里，但是一满级就封神，也太不可思议了。绝望。这一刻邢大春没有了跟顾正阳攀比的心思，满脑子只剩下了绝望。这么厉害的人怎么比啊？同样惊讶的还有站在他身边的黎璎珞。他原本只是想借着这个事情跟顾正阳聊聊天，撒撒娇，卖个萌啥的，没想到顾正阳真的冲了过来，还做成了他想都没敢想的事。顾正阳将敌人都秒了，太不可思议了！就这么简单的给我报了仇了？黎璎珞激动的眼眶都红了。这就是传说中的冲冠一怒为红颜吗？也有为我冲冠一怒的人了。太好了，顾班，你好棒呀！突然，邢大春身边刚刚传送过来的一队人里，一个人穿着巨大的血腥玩偶服饰跳了出来，冲着顾正阳就冲了过去，一边冲还一边喊：啊！欧神，欧皇，灿阳大佬，你太强了，快来让我亲一口呀！邢大春这个单正是由最强剑客龙啸天接了，他们一行8个人刚进来想要帮忙，却没想到看到了顾正阳秒杀一群红名震撼的这一幕。3个小时前，他和顾正阳才刚刚做过交易，围观群众里反倒是他最不觉得意外。那么欧皇的人满级就巅峰，没有什么意外的。我欧神威武霸气！顾正阳一脚踹开龙啸天，将周围刚才红名中掉的装备全都捡了起来。这可都是满级玩家的好东西，而且一旦红名掉落品可都是非常贵重的，可以卖上一大笔钱。幸好他的背包大，一旦凑成套装还会自动合并到一个格子，否则这些装备还真捡不起来。顾班，正阳哥哥！顾正阳这边刚刚捡完装备，黎璎珞就扑了上来，给了他一个大大的拥抱，激动的直接2条腿爬了上来，像是树袋熊一样挂在顾正阳的身上。顾正阳笑了笑，只是小丑装扮下，这个笑容显得有些诡异。他拍了拍这丫头的后背，示意让她下来。那么多人呢，多不好。我不下来，你太厉害了，让我多抱一会，趁机占我便宜啊！顾正阳忍住将她击飞的冲动。女孩子就是爱脑子糊涂，我可不能冲动，动手打人总是不好的。顾班，你是怎么做到的呀？邢大春觉得自己现在脑子还嗡嗡的，这也太不科学了，到底怎么搞的？改了 PK 状态，他们就死了。顾正阳认真的回答。邢大春听了，只想给他一拳。我问的是这个吗？你怎么来了？他看向龙啸天，在他身后同样站着一排最强医生、最强拳手、最强力士之类名字的小伙伴。我是来工作的，但是现在发现我的工作已经被你做完了。巨大的血腥玩偶耸耸肩，样子颇为滑稽。等等 ，BOSS 刷了，我们出去聊。顾正阳对公众 BOSS 没有任何兴趣，谁让他已经将这几个 BOSS 能掉的隐藏掉落品给刷个精光。重新回到丰州城，顾正阳身边簇拥了一大堆人，真是无奈啊。他不太喜欢这种被人注视的感觉。这时大喇叭闪了起来：恶女阿珂，直面灿阳，我们恶人谷正式向你宣战，有胆量再来啊！恶人谷丫丫，直面灿阳，我们恶人谷正式向你宣战，以后看见你一次杀一次。恶人谷，顾班怎么办？黎璎珞皱起眉头，有些担忧。顾正阳卷入这事情里，还是因为他，所以开始自责起来。这问题还需要问？来一个杀一个。顾正阳平静地说着，丝毫没有将这群人放在眼里。顾正阳看着远处城外一群身上白板装的恶人谷玩家，突发奇想地发了个大喇叭，出售恶人谷众人装备，给钱就卖了。恶女阿珂站在城外躲着 NPC， 看见这个大喇叭气得跺脚。可恶！只是心里对刚才小丑的攻击依旧心有余悸。他到底怎么做到的？说起来，恶人谷玩家全都是第一梯队玩家里的精英，他们几乎全时间段在线，每天都在刷副本、买晋级用的道具，一刻不停，才培养出了一身超强的战斗力。这一次虐杀小丑，倒不是真的为了什么装备，只是为了立威。因为官网放出消息，即将在下一个版本出现剑帮令，
为了闯出名气，闯出风头，他们才做出了屠戮玩家这样的事情。可是，既然被毁了，对方还只是一个人，这下玩笑大了。想出风头，却成了人家风光的背景板。大姐头，这次可怎么办？大姐头，我们杀回去吧。怎么杀回去？装备都没了，还叫嚣什么？恶女阿珂皱着眉，想了想，叹气道：失败了，就只能承认。我们还需要更加努力。去，找个没参加此次行动的兄弟，不带前缀的，把装备都回收回来。金币就从俱乐部账户走吧。是，大姐头。直面灿阳，我记住你了。您获得金币254340。顾正阳手头获得的最后一件装备也挂上去，然后一起选择了出售。瞬间，那些装备竟然被秒杀，且是同一个人。只有编辑了所有装备名字，然后一起搜索加入购物车，才能在1秒内付款，全都买走。肯定就是恶人谷的同伙了。无所谓，从他们开始 PK 黎璎珞那时候开始，这笔钱就当是他们的赔偿款了。20多万金币啊！顾正阳觉得自己一下子在游戏里也实现了财富自由一样。唯一让顾正阳感到烦恼的是，因为这件事，他在游戏里的角色战斗力在黎璎珞和邢大春他们面前曝光了。现在这几人眼巴巴的在旁边看着自己，像是在看稀有的大熊猫。顾正阳满头黑线，只好道：我都要被你们盯出花来了。别憋着了，想问什么就问吧。第84章，野生代言人加了好友。绞杀漩涡。顾正阳被这几个人盯得没办法，只好无奈的在队伍里分享了其中一个技能的属性。龙啸天目瞪口呆，差点将每一个字都念出来。这是什么技能啊？太强了吧！黎璎珞2只眼睛都快变成了桃花形。哪里还是大风车，这是龙卷风啊！邢大春向往的不行，极度的冒了泡。顾班，这次我们可以一起下副本了吗？欧神，难怪你一直不带我玩。哇，我哭了。从新手村见到你的第一眼，我就知道你必定前途无限。可是我还是没有挂上你的粗腿。嘤，这龙啸天简直就是个活宝。顾正阳捂着额头不停后悔，我认识的都是一群什么人啊，这没出息的样子。终于费了9牛2虎之力把这群人给赶走，顾正阳还要忙着给现实里面补货，老带着他们干嘛？黎璎珞说什么也不走，邢大春只好自己去刷每日了。龙啸天还有队友围在这里热闹一会也走了。黎璎珞眨巴眨巴大眼睛，在旁边看着顾正阳搓生活技能，竟然看得津津有味。顾班，现在没人了，你还没跟我说呢，你怎么跑去了统领府？你知道黑甲虫秘境的事吗？知道呀，爷爷第一时间去统领府打探消息。我当时在黑甲虫秘境，然后被统领救出来的。具体细枝末节，顾正阳没有多说。原来这样啊！黎璎珞总觉得奇怪，统领大人会随随便便就一个人回来，然后还会宴请他吗？只是身处大家族中，他习惯了许多事不能深究。若是能说，相信顾正阳肯定会告诉他的。连爷爷回家都没有多讲，他何必再问？于是黎璎珞转移话题道：对了，明天学校可能会发通知提前开学，因为不止黑甲虫秘境一个地方深渊出了兽潮，其他城市也有秘境出现问题。我爷爷说很有可能是全秘境性质的异常，武者的假期已经全部取消了，联邦正在秘密备战。提前开学，这还真是个奇怪的信号。顾正阳关注过秘境出现的这100多年的历史，武校只有在战备期间提前开学或者取消假期。兽潮的威胁已经达到这种程度了吗？天塌下来还有高个的顶，我们只是学生，世界再危险也不会让我们上的，安心吧。顾正阳说着，手中再次穿针引线，做出了一件狼皮内甲。最近升级太快，生活技能反而跟不上了，还都处于中级，所以这些技能的一个个的练起来都是需要大量时间的。幸好现在不缺金币，练习生活技能最发愁的就是练技能的东西卖不上价格，只能赔钱刷经验。生活技能只有那么几个顶级装备道具才能赚钱。还有，顾班，回头你再做些炙烤野兔给我吃好不好？你爷爷昨天跟你说让你向我要的。对啊，想起那老头儿，老狐狸一只，看在璎珞面上给他做下好了。好，谢谢顾班，你仿制的游戏实物实在是太像了，我都分不出真假。跟黎璎珞有一搭没一搭的聊着天，聊了1个多小时，黎璎珞才跑去做每日任务。顾正阳现在还不能做每日，因为那些开启任务的副本都在烛龙城，顾正阳等级上来了，任务还没走完，只能走完主线再去，所以他也不急，战斗力已经有了保障，其他的都不重要。今日他打算所有时间都用来练习生活技能，从交易行买来了足够的材料，顾正阳开始制作大批量的道具，直到游戏即将关服，这才停下来。而到了要下线的时候，
他的几个职业技能统统升到了高级。这样，明天上线就可以去把丰州城的机缘任务刷完了。这些机缘任务都需要最起码高级技能才能触发，也是没有办法。临下线的时候，顾正阳又买了2个行军背囊。谁让蛮山盯着空间装备舍不得撒手，作为他的老板，顾正阳还是很为员工考虑的，就当送给他作为跑腿费了。行军背囊可以绑定，也不怕被人偷走或者卖掉。其实游戏背包里这些道具随便拿出几个都可以拿出来到拍卖行拍卖，只是顾正阳不敢将属性太好的拿出来。像是新手背包虽然是耀眼的空间装备，但是它的5格限定决定了它并不会传扬出去，或者价格太过夸张，这样他才敢丢到现实里去卖。游戏道具和现实世界就像是在降维，若是太引人注目，无异于孩童抱着元宝锅闹事，会惹出事端的。偷偷发财，苟着升级，这才是真理。直到走到世界顶端的那一天，他就更不需要把好东西往外拿。若无外力威胁，他一个人独享足够了，没那么多同济天下之心。打开背包，顾正阳开始整理。食物不用提，每次都要制作一大堆，今天更是多做了许多炙烤野兔。统领府那边需要送上1-2只，黎家这边也不好收钱了，反正数量都不多，几个铜币的事也无所谓。黑甲虫俱乐部这边的几个仆从也要吃饭。炙烤野兔是最廉价、最便宜也最好做的零食料理，尤其是生活职业技能晋级后，几秒钟就做一大堆，所以还是拿这个养仆从的好，气血足，经济实惠。明天也打算去看看爷爷奶奶，这次除了那些食物外，还要拿瓶猴儿酒和杏花酿给爷爷尝尝。松鼠鱼酱香鹿肉更不用提，每日必备。今日反而做的装备是最多的，他能做的最好的装备就是狼王套装，武器上就只有系统处购买的配方金刚系列，金刚长剑啊，金刚斧头等等。现在35级的装备已经替换掉，顾正阳曾经的一身小极品可以直接体现到现实里使用，包括风啸长剑，全部整理好，官服的时间也到了。顾正阳长长舒了口气，抬头看向不远处的一个女孩，发了条私聊，直面灿阳，看了我一晚上，可看够了。生活为小仙女被大佬发现了，大佬求原谅，我就是想拍拍你的视频，你这身时装也太好看了呀。生活为小仙女向您提交了好友申请。顾正阳想了想，就选择了确认。看在你给我店铺做了野生代言人的份上，偷拍我的事就不计较了。小仙女顿时乐了，我竟然真的加到了大佬的好友，太棒了吧。他倒是不知道，眼前这位就是把他生活费都刮走的网店店主，要是知道了，估计就没这么开心了吧。他在那家店可是花了大好几万了。黑屏，游戏官服，现实里的一天才刚刚开始。第85章疗愈。顾正阳下线之后，依旧习惯性的打开小主播的视频，同时看着视频练一遍拳，再开始自己的洗漱、准备饭菜之类的事情。就见小主播几乎是秒开直播，他今日穿着一身粉白的公主裙，一开播就看不见人影，眨眼间出现在镜头远一点的地面上。耶斯，生活为小仙女整个人都快疯了，在镜头前一个劲的跳来跳去。顾正阳哭笑不得，加了我好友，这么兴奋，这个丫头的脑子看来也不大好，难怪都说女人是修炼路上的拦路虎，都这么傻，把我也带傻了怎么办？主播大人，这是疯了吗？别跳了，我晕车。他为什么这么高兴？一排排弹幕飞起，小主播兴奋的样子让所有粉丝摸不到头脑。终于，顾正阳都打完了拳，小主播才重新正脸回到镜头前。各位，昨天的恶人蛊徒黑暗丰州城副本的事情，你们都知道不？如果有人不知道，请等我下午发的视频，我录了一大波，一会就开始剪辑，让大家看看恶人谷那批玩家是多么疯狂。小仙女说完，弹幕上就飞起了一连串的回应。知道，被恶人蛊虐的武器都掉的人在这里，这一波损失绝对超过了3000金币，恨死那群人了。我昨天去了竹龙城做日常，发生什么了？西装暴徒小丑大人威武霸气，西装暴徒小丑大人威武霸气。有一个人提到小丑，瞬间一堆威武霸气蹦了出来，看得许多不知道详情的人一头雾水。顾正阳无奈笑了笑，自己这身装扮倒是出了名，也是不错，至少正脸没有被人看见，倒是在现实里人肉的话，那才是烦不胜烦。在游戏里有各种屏蔽手段，出名也无所谓了。看着刷满屏幕的小丑大人，小仙女攥着2个粉嫩的小拳头，照着视频抿着嘴，不停的点头狂悦。我加了他的好友，哈哈，耶！他再次从地面上跳起来，从镜头远处的客厅里跳来跳去，而弹幕就瞬间炸锅了。加好友了！哇！求啦！啥时候跟小丑大人
去组团刷副本，给我们录屏啊！这么粗的大腿，难怪小仙女乐成这个傻样，太牛了！你怎么做到的？小仙女脸色涨红，怎么做到的可不能说。她跟踪了小丑好几个小时，就看见他一直待在生活职业技能区，这事怎么能说出来呢？多丢人啊！就递交了好友申请，他就通过了呀。看着那个小丫头扭捏的样子，顾正阳无奈的笑着，要不是因为你是我店铺死忠粉兼任野生代言人，给我带来了几个亿的营业额，怎么会成为我好友列表里的第4人？好了好了，收！开始我们的日常流程。小仙女收敛偷笑的表情，开始履行顾正阳网店死忠粉的第一职责，那就是打开店铺查看更新。又没更新啊！而且商品都卖完了，这店家怎么不再生产了呢？新款新款，我想要新款啊！没新款算了，我钱包也该回血了。还是要抱怨一句，这店家真是有钱也不赚啊！好了，亲爱的们，接下来我要开始剪辑视频和吃饭，有喜欢看的留下来，不喜欢的等着一会我的视频号更新吧。顾正阳关掉了直播，饭也吃完了。新款是不可能出新款的，他现在手里的钱暂时够用，游戏那么好玩，把时间浪费在网店上太蠢了。桌面上摆着的还是老几样的气血肉食，有些腻歪。不过气血倒是真是足。昨天晚上在统领府的时候，顾正阳也算是尝到了以气血足著称的玄灵牛肉，但是气血补充跟酱香鹿肉差不多，可酱香鹿肉还能短暂增加1半的战斗力，现实里的食物可没有那种额外添加的属性。又取了5只炙烤野兔，顾正阳招来快递机器人，将烤野兔分别给黎万氏寄过去2只，又给统领杨国卫寄了3只。机器人虽然送货费用昂贵，但是可以保证东西到的时候还是烫热的。顾正阳也算是有心了。然后再次取出杏花酿和猴儿酒，拎上松鼠鱼和炙烤野兔，顾正阳就锁了房门去爷爷奶奶家。往常顾正阳每天至少会有1顿饭在那边吃，但是最近太忙，他就很少过去了。回想一下激活提现系统这10几天的光阴，每一天都跟做梦一样。顾正阳揉了揉脸，换上了一副笑容，似乎有点忘了自己以前是这样笑的吧。早上7点半，顾正阳到了爷爷奶奶家，2个老人家还在吃早餐。正好顾正阳的东西拎过来，爷爷就兴致勃勃地开了猴儿酒，深吸口气，不停点头。好酒好酒，正阳啊，你从哪弄的这么好的酒？爷爷，好喝你就多喝点，放心，这酒很安全，对身体没伤害的。然后顾正阳跟奶奶将炙烤野兔撕开，很快就凑出一大盘肉来，松鼠鱼加兔肉，2个老人家牙齿不太好，却依旧吃得很舒坦。顾正阳没有把鹿肉拿来，一是觉得鹿肉有些柴，2也是怕气血补得太足了，反倒是让老人家身体不舒服。陪着2老聊聊天，一顿饭过后，顾正阳神情舒畅地走出了小区门。这几天有点太紧张了，尤其是杀了人之后，许多事情似乎已经开始变得不受控制。漠视生命，这非常不好。但是复仇的车轮已经开启，直到目的地，它才会停止。顾正阳眼神变得坚毅起来，跟爷爷奶奶相处时候，这短暂的慰藉也让他的内心保持了一丝温存。马全正开着车从小区门口等他，顾正阳上了车，还没坐稳，通讯器就响了起来。杨卓老师，按理说还在假期，杨卓老师为什么给他打电话？刚一接通，杨卓的声音从电话这头响起：正阳啊，上面发布了通知，取消假期，让我们明天开学，别忘了准时到校。明天开学？好，我知道了，谢谢老师通知。挂掉电话，顾正阳皱起眉来，秘境之事影响这么大吗？果然是让李璎珞猜对了啊。第86章俱乐部被砸。老板，做好了，我启动了。顾正阳心里盘算着事情，闭着眼睛在后排坐着，不想出声。老板，今天我们还要去顶楼那边发货吗？老板呀，我跟王壮山这2天突破了，现在都是一阶武者。闭嘴，吵死了。顾正阳皱起眉头，觉得自己耐心不足，跟这2个憨货绝对有直接关系。马全开车一路回到黑甲虫俱乐部，全程顾正阳都没心情说话。下车后电话又响了，顾班，谢谢你今天的炙烤野兔，还是那么好吃。李璎珞声音从电话那头传来，顾正阳回应道：喜欢就好，我爷爷说也让我替他谢谢你，嘿嘿，不必客气。对了，杨老师给你打电话了吗？打了，就是让我猜中了吧。明天就开学了，我还没玩够呢。顾正阳抬脚走进俱乐部，感觉似乎顾正阳不太想说话，李璎珞就赶忙道：那么明天见。好，明天见。挂掉电话，李璎珞撇撇嘴，真是的，顾班怎么一个字都不愿意多说。
不过一想到明天开学就能见到他了，也挺好的。嘿嘿，一想到今天早上自己5个哥哥抢着吃一只炙烤野兔，他就乐得开花。与有荣焉。统领府，今天早上一个快递机器人出现在了统领府的窗口。杨国卫收了快递，发现竟然是2只烤兔子，他就让亲卫给老爹送去一个，自己洗手，便是一通开吃。兔肉刚一入口，杨国卫就吃惊莫名，这炙烤野兔竟然跟游戏里的味道一模一样，自己新认的这个小兄弟还真是不停的能给我惊喜啊！从治疗魔灵之伤到现在这炙烤野兔，此人到底还有多少秘密我没有发现呢？真香。不对，气血似乎也颇为浓郁。这是兔子，怎么觉得像是某种魔兽的肉？不然兔子哪里会有这样浓郁的气血？奇哉怪哉，这小子从哪弄的好东西啊？这么好吃的东西真得省着点吃。突然一个黑影闯入他的房间，一把端起其余的兔肉就跑，剩下的归我了。你这小子不孝顺，好吃的竟然都自己独享。老爸，人要点脸行吗？为老不尊的家伙，我明明给你送过去一整只，还来抢我的！哼，想吃自己去找，你那异地去，这只你别想再碰。说完，杨百成就泥鳅一样跑了出去，愣是让杨国卫毫无办法。自己老爹难道还跟他动手不成？吧唧吧唧嘴，杨国卫哭笑不得。行吧，没得吃了。黑甲虫俱乐部里，顾正阳望着已经修好的办公室窗口，坐在了蛮山的办公椅上。蛮山将通讯器里的联邦币拿给顾正阳看，无数个零让蛮山乐得像个傻子。他激动的道：老板，没想到昨夜拍卖如此成功，拍了6亿，那些赤焰地龙也卖出去了，一共买了8000万。顾正阳点点头，这个价格预料之中，并没有什么惊喜。看着蛮山脸上的黑眼圈，显然是黑市拍卖会后他兴奋的一夜未睡。顾正阳现在通讯器里还有将近10亿的联邦币，所以看见这些钱倒也没有怎么激动，早就猜到了会有这些收获，并不算意外。他点头道：赤焰地龙的钱我就不要了，说好了让你留着发展俱乐部，只给我6亿就好。多谢老板，俱乐部有这8000万，绝对可以再上一个台阶。漂亮话不必说那么多，将其他人的等级练起来，上下的关系也重新疏通，别心疼钱。好嘞，老板说的是。知道东西卖给谁了吗？这个不清楚。黑市拍卖会之所以价格高，主要就是隐私做得非常好。当然，别人也不知道这背包是我卖的，如此最好。拍卖会还有什么其他的消息吗？没有，黑市上基本上都巴不得谁都不记得自己，没有什么意外注意的项目。顾正阳眯着眼，刚想问一下蛮山提升太快该怎么办，他虽说实力进展快，却很多经验都没有蛮山足，想找他讨论一下。突然就听见一声巨响，咣当，哗，正是玻璃被砸碎的声音。黑甲虫俱乐部的外门都是玻璃做的，现在这一下声音极大。马全赶忙跑到窗口查看，就见一行人还在陆续的往俱乐部里走来，显然是前面过来的人把玻璃给砸了。操！老大，有人砸门！王壮山一看这种情况，哪里忍得了，噔噔噔的跑下楼去。老板，我去看看。蛮山瞬间气血涌上了脑子，对顾正阳喊道：竟然被人打上了门，这还是头一次。在俱乐部一条街守着门面的，鲜有人这么不要面皮。一起吧。说完，顾正阳手中出现了一张血狼王的面具，又从背包里取出了一件披风，披风抖动，身形竟然在蛮山的注视下直接消失。蛮山吓了一跳，瞠目结舌的道：隐身了。老板，你这是什么能力？当我的人以后少大惊小怪。走，下去看看。毫无异样的空气中传来了顾正阳的声音，正是隐身披风，少见多怪。是，老板。蛮山完全看不见顾正阳的身影，满脸新奇的走在前头，就连楼下的事都没那么惊讶了。顾正阳就跟在他身后，快步下了楼。花臂马全他们已经第一时间走向大门，骂骂咧咧的道：我操，干什么的？砸碎大门的家伙们蜂拥而入，在1楼看见什么就砸什么，电脑花屏还有前台的视频仪器全都被砸了个稀巴烂。王壮山头上紫发飘逸，直接冲了过去，手上斧头抡圆了砸出去，却被人一脚踢飞。2阶武者。王壮山傻了眼，紧接着那人近身，一把捏住王壮山的下巴，把他丢在一旁，拿起手中巨锤就向王壮山砸去。滚！蛮山冲了出来，一脚踹飞行凶者，眼见着另外一边马全也被砍倒在地，赶忙又去救他。这时一个人从后面慢悠悠走过来，在众人的簇拥之中，神情上带着轻蔑：蛮山，就你也敢动我弟弟？
此人轻轻一推，蛮山那3阶巅峰的2米高的身体直接被推得倒飞出去，猛地砸破了3层隔板，撞在了后墙上。噗！蛮山吐出一口血来，胸前肋骨断了几根，目光不甘地盯着来人。汪仙腾。第87章暗杀汪仙腾。若不是我的人找到了我弟弟的车载监控，我还真以为他死在了赤焰地龙兽巢之中。汪仙腾看着蛮山，脸上带着恨意。是你？我弟弟讽刺你几句怎么了？就值得痛下杀手？蛮山呸了一口，道：我 too 讽刺？你弟弟就是个傻逼。呵，这个时候还敢顶嘴？汪仙腾一脸看着死人的样子，冷笑：蛮山，你似乎忘了，还是我当初给了你一条活路吃饭，跟着我们俱乐部后面喝点汤总能填饱肚子。提到这里，蛮山突然激动起来。喝汤？你还好意思说喝汤？我们俱乐部10个精锐都跟你进了秘境，你信誓旦旦要保证他们安全，你是怎么做的？你拿他们的命来垫后？那也就算了，是我们低阶武者的悲哀，我们就值这个价格。可是我们的战利品呢？他们几个人以命相搏留下的战利品都去哪了？你只给了我10万联邦币，打发叫花子呢？汪仙腾脸上依旧挂着那淡淡的笑容。我能让你从秘境里出来，也算是给你脸了。怎么着，翅膀硬了，以为3阶巅峰就是无敌了吗？区区小俱乐部也敢跟我们对着干？汪仙腾一边说一边走，来到了撞在墙上的蛮山身边，拍着蛮山的脸，暴虐的道：在我面前你什么都不是，当初我能让你出来，现在也能亲手把你给宰了。敢跟我弟弟下手，你的贱命能抵得上他吗？下地狱去吧。说完，汪仙腾血肉骨通体淬炼过的拳头高高举起，气血涌动，照着蛮山的面门就砸了下去。突然他觉得一阵危机感从身后传来，可是注意力一心被蛮山纠缠，发现危机，这时也已是晚了。噗！汪仙腾的拳头还没落下，就突然觉得自己的胸口一凉，低下头就见一柄长剑从他的胸前穿透，血从剑的血槽流出，一转头就见到一个熟悉的血狼面具映入眼帘，这正是那视频里的第2个人，真正杀了他弟弟的凶手。刀锋撤走，在他体内留下凉意。汪仙腾转过身去，看着一个人凭空慢慢出现，他口中含血，却已经说不出话来。对啊，他怎么忘了还有一个人呢？只是他一直都没看见这人，他是什么时候摸到自己身后的？不应该啊，作为4阶巅峰，怎么会有人摸到身后也感应不到？他会隐身？顾正阳一剑刺出，就进入战斗状态，从隐身之中脱离。他披着披风，戴着狼王面具，收起风啸长剑，将汪仙腾踹倒在地。这是他在下楼的时候从提线系统里取出来的，正好用得上。虽说提线之后武器就不能再从游戏里使用，可是他在游戏里已经满级，用不上风啸长剑了。伸出脚，顾正阳踩在他胸前伤口上，低着头，他问道：你可记得顾天宁夫妻？血狼面具将声音扭曲，变得粗犷阴森。汪仙腾口中含血，说不出话来。顾正阳自问自答道：哦，我想想，应该不记得，毕竟他们是从厮杀者俱乐部进去的，而且你们当时只顾着逃跑，应该是不会记得谁被留下了。可你还记得半年前的风啸古魔灵大军过境，我的父母和蛮山的兄弟们一样，就那样被你们丢弃，被动的成为阻拦魔灵的殿后人。他们只不过受了一点点轻伤，明明可以行动自如，安然无恙的走出秘境，可是你们这些俱乐部的头脑们轻而易举的放弃了他们。汪仙腾眼睛里爆满血丝，终于知道了此人为何会找上他。长剑已经刺破心脏，他活不下去了，顿时运转气血，想要自爆，至少拉个垫背的。顾正阳感应到了他的动作，冷笑道：你放心，你只是第1个，接下来我会一一让你们坠入深渊，谁也别想逃。再次取出长剑，顾正阳飞快划过汪仙腾的脖子，他的气血从伤口处喷涌而出，自爆被打断了。但是哪怕如此，4阶巅峰的气血也冲入了顾正阳的体内，横冲直撞起来。旁边的蛮山直接被蛮横的气血撞击，再次被推出去，闷声痛哼，硬生生的撞碎了肋骨。4阶巅峰的汪仙腾仅仅挣扎了一下，就被顾正阳暗杀，而他遗留的气血瞬间震荡开来，将整个门面都炸裂开来。轰！咔咔嚓嚓，墙壁开始出现碎裂痕迹。顾正阳连忙将汪仙腾尸体收起，然后拉着蛮山往外跑。可是来不及了，房子轰隆隆倒塌，他也一口血喷出，被砸落在碎玻璃上。幸好他已经进入3阶巅峰，皮肤已经淬炼完成，区区碎玻璃划不破他的皮肤。只是汪仙腾的死让顾正阳震撼极大。原来4阶巅峰
死的时候也会给周围造成伤害。再转头看向身后，2层楼的建筑已经彻底崩塌，只留下了2面墙。啊！惨叫声响起，顾正阳这才想起，貌似马全、王壮山还有几个办公室文员都在里面呢。他连忙取了一瓶高阶金创药倒进蛮山嘴里，然后进入废墟。汪仙腾带来的那几个人被顾正阳直接补了刀，尸体塞进背包。马全和王壮山怎么也是一阶武者，倒是只受了轻伤，在废墟里爬出来，满脸鲜血，气喘吁吁。只是2楼的文员惨了，一个个都死了一半。招呼2人帮忙，顾正阳手头的高阶金创药不要钱的灌了下去，总算是将这几个自己的仆从救了回来。一群人惨兮兮的出现在废墟外，蛮山这时候已经恢复了行动能力。高阶金创药不是盖的，老板，这样不行，他们出现在咱们俱乐部，大白天的肯定会有视频监控的，我们怎么解释啊？此事你不必管了。在俱乐部楼倒塌的时候，顾正阳早已经取下了面具，他可以肯定外面的监控不会拍到他那个戴着狼王面具的人。他拿起通讯器拨了一个号码出去。嘟嘟，您好，这里是统领府。优雅的女声传来。顾正阳立刻道：我叫顾正阳，我要找统领大人。第88章解决起来如此简单。蛮山将几人安顿好，连忙跑过来，听见顾正阳打电话，立刻问道：老板，你怎么能给统领府打电话呢？汪仙腾在我们这里出了事，我们可能会担责任。汪仙腾出了事？我怎么只看见他将俱乐部给毁了，然后人逃了？你可见他的人了？顾正阳反问，目之所及，黑甲虫俱乐部全都毁了，还哪有汪仙腾他们的踪影？啊！蛮山看着顾正阳在那一本正经的胡说八道，竟然没反应过来。突然他想到了顾正阳的空间背包，片刻后他的眼神冒出金光，嘿嘿一笑：老板说的对，汪仙腾在这里捣乱，打伤了我们就跑了，我们要告状，我们要报区，大俱乐部欺负人了。顾正阳叹气摇头，蛮山还是有点单纯，戏有点过了，不过无所谓，生不见人死不见尸，谁知道汪仙腾去哪里了？他还想找猎犬俱乐部索要补偿呢。没多久，一辆军绿色的吉普车开了过来，从上面一口气下来了4个大头兵，领头的看见顾正阳，顿时迎了上来。一概往日统领府的犀利，这位大头兵竟然过来就给顾正阳啪的行了个军礼，然后拉过顾正阳的手，亲切的问候道：我是统领府第9大队队长徐凯旋，你就是顾正阳小友吧？这么热情吗？还有点殷勤啊，这是什么情况？蛮山心里惊诧，他平日里躲避统领府还来不及，今日见了联邦军，竟然还上前如此亲切的问候。要知道，这种民事纠纷是不可能需要统领府亲自出人来帮忙的，这只能说统领大人跟老板关系不同寻常。他只听顾正阳提起过是跟统领府的车一起出的秘境，却没听过他说跟统领府已经关系默契到如此。徐凯旋继续微笑着说：我们4人可以全权代表统领府处理此事，请小友放心，必定给您一个完美的答复。那就提前多谢几位，这3位是我的队员彭若玉、孟雨、黄一平。你们好。你好你好，我们听统领大人提起过您，果然年少有为。哈哈，3位大哥谬赞了。顾正阳简单的应酬几句，就一眼感应到了这4人身上淡淡的魔灵气息。是的，经过萧叔和统领杨国卫，他对魔灵气息已经非常熟悉了，一眼就看出这4人都是受过魔灵之伤的。呵呵，结义最终还是要换取利益，治疗这4个人来换取统领府帮忙摆平这件事吗？有点意思，倒是没什么大不了的，区区几瓶高阶金创药的事，各取所需。统领大哥还真是明白人，这样挺好，免得欠下人情，人情才是最难还的债。好，那我们开始吧。到底这里发生了什么？老彭，你负责录像取证。孟雨，你去盘查一下在场的人证。黄一平，你跟我在周围搜一下证据。4个统领府来的人迅速开始启动调查起来。他们先是拿了生命探测仪，在废墟之中找了一遍。在他们来之前，蛮山和马全、王壮山已经将俱乐部里的其他文员都救了出来，现在他们也只是例行公事，里面找不到一个人。装模作样拍些视频和调查取证之后，这几个人就重新聚集，然后简单的当着顾正阳的面写了个报告。这些人怎么会突然消失？他们涉嫌故意伤人逃逸，我们后续会发出通缉令通缉他们。同时，猎犬俱乐部封锁起来，等待案件进一步查明才能给你消息。徐凯旋按照立案程序简单的走了一遍，只是到了后面找不到汪仙腾他们的踪迹，他也有些纳闷，此事确实是有些奇怪了。蛮山这会儿确认这几个人都是来帮忙的后，这才机灵了起来，连忙一把鼻涕一把泪的哭着道：还请各位大哥给我们黑甲虫俱乐部做主啊，这件事一定要调查清楚啊，我们俱乐部损失惨重，
就这么一处据点还被毁了，现在可怎么继续做生意？你放心，统领已经发布了暂管证，汪仙腾逃逸失踪，他们给你们造成的伤害，就把他们的财产拍卖来赔偿。若是赔不起，就直接将他们的产业挪过来补偿。放心，统领府不会冤枉一个好人，也不会让任何一个好人白白遭受损失。徐凯旋正义地说着这些话，几个人却相视一笑，没有细谈。什么叫做好人？能够最终活下来的，且能解决了后顾之忧，才叫好人吧。事情处理到现在，已经不需要顾正阳做些什么了。徐凯旋突然笑道：“顾小兄弟，我们此次前来还有一个邀请要带过来。统领大人说，中午在统领府设了宴，还希望能够邀请您过去吃饭。这么迫不及待。不过顾正阳心里也能理解，魔灵之伤若不截肢，从没有人彻底解决过。顾正阳的出现，就是给了这些人一个莫大的希望。估计统领巴不得自己在城里闹出点什么乱子，以此来交换人情，让自己多救一些老兵。联邦军人那么多，受到魔灵之伤的人更是不计其数。这些人都是统领府上的精锐，每一个伤亡都是莫大的损失。更重要的，他们都曾在对抗魔灵时候以血践步。近期的魔灵大军过境就是风啸谷的那一次了，因为在上一次的魔灵之伤得的人，估计也都被病痛折磨死了。杨统领没有因此抛弃他们，还通过向自己示好来帮忙治疗。顾正阳间接性质的觉得自己在对抗魔灵上也出了一份力。顾正阳不仅对此事对这样的交易没有任何反感，反而在帮助他们的同时，心理上也得到了一定的疏导。若是父母当初也能遇上统领多好，遗憾不能一直纠缠在脑海，他还是要往前看的。现在情况一切看好，统领府这边的关系自然要维持好。顾正阳笑着点头，然后就跟着他们4人钻进了吉普车。蓝山在他走的时候有些担心，但是顾正阳给他发了个讯息，让他放心，他也就安定下来。至于俱乐部的这些人，顾正阳临走的时候交给了他一个钥匙，正是顾正阳租的那个顶楼。区10个人，先去那里待上2天，没什么不好的。猎犬俱乐部的房子估计很快就能落到手里，大不了和统领大人再换几个治愈名额，这件事统领那边一句话就能解决。所以现在的房子拆了也就拆了，还会有更好的等着。车子一路开进统领府，路上除了开车的黄一平，另外3个人对顾正阳无不恭敬讨好。他们个个都是身经百战的老兵，哪怕是被魔灵之伤折磨了半年，也都有最起码3阶以上实力。现在对顾正阳如此恭维，若是让人看见，定然会吃惊的掉了下巴。顾正阳却没有表现出高冷或者骄傲，很开心的和他们聊了起来。他们知道这些人都曾和父母站在同一个秘境，为了同一件事而流了血，他们都是应当尊敬的人。第89章，恭喜痊愈。上午10点，顾正阳到达了统领府。杨国卫竟然直接在门前迎接顾正阳，见他下车，一把就搂住了顾正阳的肩膀，哈哈大笑：“弟弟，你可让哥哥好等啊！快进来，让我看看你受伤了没有。”顾正阳知道杨国卫在惦记什么，但是他并不在意，且从不抗拒别人对自己的关爱。谢谢大哥担心，我没事，只是见了血，有点难过。顾正阳再次换上了那种腼腆害羞的神情，在这样的表情下，还多了一抹害怕和惊恐。我就知道你有些受惊，这不，让我家厨师给你好好做一桌饭菜，给你压压惊。杨国卫揽着顾正阳肩膀往统领府里走，一个老头正坐在客厅的角落里的摇椅上，一摇一摆的晃悠着。看着顾正阳进来，远远给顾正阳挥了挥手，就继续眯着眼打盹。顾正阳在客厅沙发坐下，杨国卫招呼人给端水果上来。他突然问道：“杨叔叔喝酒吗？”“哼，老酒鬼一个，不仅喝酒，还整日把着一个老酒的配方，死活不撒手。我这里有瓶酒，让叔叔尝尝。”顾正阳笑眯眯的从身后拿下来背包，伸出手，实际上是在提现系统上选择了一瓶杏花酿提现。咦，这酒的包装好眼熟啊！杏花酿。杨国卫接过酒坛，看着上面一个大大的杏字，颇为惊讶。大哥，难道你也玩新世界？当然，我们不是玩，我们是在里面训练。星纪元内的虚拟场景非常适合我们练兵，还不耽误白天训练，一举多得。我这酒坛是自己找人做的，就是为了模仿星纪元里的杏花酿。大哥，你和杨叔叔可以尝尝味道，看我模仿的像不像？顾正阳笑着说，心想你们知道就更好，就把我当成个星纪元发烧友好了。你还会酿酒？兄弟，你可真让我吃惊。杨国卫可是对顾正阳的炼药治疗手段非常的佩服，一听他还会酿酒，更是惊讶。他稍一用力，拍开封泥，顿时一股带着杏花味道的酒香飘了出来，让人口舌生津，顿时吞咽了一下吐沫。这小子年纪不大，却老是能拿出让人吓一跳的东西。虽然还没喝入口，但是就这味道，已经模仿的有9分了。强！
此人前途不菲啊。顾正阳害羞腼腆地笑着道：“瞎鼓捣的，快叫杨叔叔来尝尝看。”这话还没说完，杨百成已经走了过来。越是靠近，酒香越是浓郁。老头已经游走变成小跑，立刻趴过来看。好香！你们背着我拿什么好东西呢？杏花酿。杨百成顿时面露惊喜，这味道，这外貌，这不就是星纪元里杏花酿吗？他超爱星纪元，可以喝很多美酒，还不用担心现实里的身体受到伤害，所以这玩意他是买的最多的，没事就拿过来喝2口。可是，一下线就喝不到了。再说，喝酒没有了那种醉醺醺的感觉，那还有什么意思？偏偏线下的那些酒类，没有一个让他能够深感惊叹的好酒。顾如，快点倒一点给我尝尝。爸，我们等午饭再喝。你不能见了酒就走不动路。啪！杨国卫重新将坛子上的塞子盖回去，瓶口的酒香凝集不散，馋得杨百成眼睛都直了。他干巴巴的眨眨眼，道：“好吧，那你一会可要让我多喝几杯。”爸，好好，我等着还不行吗？杨百成灰溜溜的回到角落里，一边晃悠着摇椅，一边叹气：“儿子大了不孝顺，连口酒都不让我喝。”哼！从进门到现在，杨国卫都没有提起过俱乐部一条街那边的事。顾正阳却知道不提不行了，他笑着开口道：“大哥，我见接我过来的几个大哥身上都有魔灵的气息，能不能借用一下你统领府上的手术室，把他们的魔灵伤去了？”杨国卫倒也没有藏着掖着，顿时笑了。这小子别看腼腆点，害羞点，但是还很上路的。派他们几个过去，他就知道自己想要的是什么。这样倒也好，免得多费口舌。这些事真的摆到明面上，实在有些影响感情。他问道：“你能感应到魔灵气息？”因为见过的多了，就有些感应。顾正阳点头，这倒也符合杨国卫对顾正阳的猜测。他最终还是觉得有些不大好，略带歉意的道：“兄弟，我也不是故意的，只是实在没有办法。我设的第9大队里面尽是这些老弱病残，我不得不给他们一个集体编制，用来养家糊口。你若是能将他们救好，我们必定都是领情的。大哥放心，你我已经结义，这点小事我定然帮忙。”顾正阳笑着没当回事，金创药而已，在游戏里随便做一组也不过1个金币，他不缺这个。若是这么点大方就换来杨国卫和第9大队的友情，这金币花的绝对值，比收了蛮山当仆从还值。唉，你放心，今天这事由我给你撑腰。我不关注你和猎犬俱乐部有什么矛盾，3日后猎犬俱乐部的总部我都可以判给你。统领大人可能觉得自己确实有些交易的太明显了，连忙提了一句找补一下。顾正阳摇头，不是判给我，是判给蛮山。我跟蛮山是好朋友，但是黑甲虫俱乐部跟我无关，今天的事只是给他出气罢了。杨国卫哈哈大笑，看着顾正阳，眼神之中越发欣赏。好朋友很好，好朋友就帮对方和一个大俱乐部对抗吗？要不是顾正阳背后有他，猎犬俱乐部那些残余部队都能把他们黑甲虫俱乐部一口一口吃了。地下手术室，还是上次给杨国卫动刀的那个男护士。他手握手术刀，心里已经淡定许多。连统领大人他都切过了，还怕这几个大头兵不成？徐凯旋4人被脱光了衣服，披着手术服，躺在手术床上，已经都正常的做了半麻。4个大老爷们杀敌都能眼都不眨，上了手术台，竟然一个个都吓得胡言乱语的。顾正阳叹气，等他们还没反应过来，就已经迅速的在切好的腐肉上撒了药水，同时皮肤也开始伸展，肉芽交织，伤口彻底恢复。4人还在相互鼓劲呢，顾正阳已经将空掉的药瓶扔掉，举着手看着托盘里的魔灵污染的血肉冒着黑烟，他笑着道：“4位大哥，起来吧，恭喜你们，你们痊愈了。”徐凯旋紧张的面色发白，听了顾正阳的话，连忙错愕张大嘴巴：“啊，这就完了？第90章真是父慈子孝。结束了，你们休息一下，恢复知觉就可以下床了。”为了确保安全，顾正阳还特地换上了手术服和消毒设施。其实哪那么复杂，他当时在萧军家里直接给萧叔叔治疗了伤口，还不是健健康康的，只是为了给统领看个态度罢了。手术全程耗费了20分钟，其中18分钟是护工在切除腐肉。顾正阳要做的就是从背包拿出金创药，倒在他们伤口上。4瓶高级金创药就换来了一个猎犬俱乐部。顾正阳觉得自己赚翻了。哦，那瓶杏花酿不算，那是孝敬给杨叔叔喝的。顾正阳也很喜欢看这些老酒鬼看见杏花酿时候的样子，特别有趣。我们就这样被治好了。4个大头兵返回了第9大队，眉飞色舞的跟其他伤残兵说着自己的经历，大家羡慕的了不得，非要缠着他们说个清楚。
顾正阳的名气瞬间在第9大队传播开来。楼上，顾正阳还没出来，杨国卫正站在门前打电话。将猎犬俱乐部的证据搜集起来，不要牵扯无辜，直接撸掉吧。全程通缉汪仙腾和其他6人，汪林也要通缉。财产统计一下，弥补了黑甲虫俱乐部损失之后，其余充公。可以，就这么办。你去办吧，3日之内给我办好。杨国卫打完电话回头，就看见杨百成蹑手蹑脚的来到茶几前，正拿着酒瓶往外倒。爸，咱要点脸吧？哈，真香！杨百成终于喝到了酒，幸福的眯起了眼睛。杨国卫，我亲自看守，都能让你把酒偷了去，为老不尊！顾正阳从地下室出来，统领府已经做好了一桌子饭菜。一提开饭，杨百成顿时乐颠颠的跑到餐桌前，美滋滋的给自己倒了一杯杏花酿，满脸红润的喝了起来。杨国卫只分了一杯，喝完满面惊喜。弟弟，我今早收到了你的炙烤野兔，做的和游戏里简直一模一样。大哥喜欢最好，我害怕贸然给你寄来，还让你觉得没礼貌。这杏花酿也是奇迹。杨百成口中回味着，插嘴道：营生手段蹭蹭游戏的热度。顾正阳笑着说：营生？你可以批量生产？没有，自己做一点点，哪里谈得上批量？那可否接统领府的订单？大哥要吃，我直接寄给你就好，何必那么麻烦？不妥，都说了是营生手段，就要实打实的落在联邦币上。你放心收钱，我支持你做生意而已。这好吧，不过我也不是经常做，尤其是明天武校开学，我可能会更少做这些东西了。武校开学？哦，对，因为秘境之事。杨国卫面上带上一丝忧愁，景云市里他是第一长官，现在景云市的唯一一个低阶秘境出了如此大的问题，会让景云市的武者断层严重。低阶武者还上哪里去训练？大哥，秘境真的不能进去了吗？我们这几日观察，那赤炎巨龙似乎只是在深渊附近活动，只是赤焰地龙已经爬得到处都是。后续我会给一批3阶以上武者发放狩猎证，拿着狩猎证还是可以进去的。等赤焰地龙猎得差不多，赤炎巨龙再不过来的话，还是可以近距离开放。那能给我一个吗？我下午还想去秘境之中训练一下。我们明天就开学了。顾正阳连忙腼腆地说着，一脸不好意思。杨国卫看着顾正阳腼腆的模样，使劲瞪了杨百成一眼。老爹，你当真该跟顾兄弟学学。你要是能要点脸皮，我也不至于天天把你盯在身边了。赤焰地龙还是很危险的。你现在实力如何？若是没有3阶，我建议你还是不要下去的好。3阶吗？顾正阳坐在椅子上，突然蒸腾起了血气，浓郁的气血将他皮肤映得通红，这正是淬炼皮肤后的效果。杨国卫愣住了，这孩子才多大啊，竟然已经3阶巅峰了，太可怕了。大哥，这样可以吗？顾正阳收起气血，再次害羞地问。杨国卫回过神，一把拍在了顾正阳肩膀上。弟弟，你简直是我亲弟弟，天赋异禀啊，天赋异禀。杨百成瞪了一眼杨国卫，哼，还天天说我不要脸，你这不也得了我的真传？顾正阳，这父子俩是天敌吧？天天这样互损，父子关系真的健康吗？出了城主府后，顾正阳手里拿了2个通行证，这正是杨国卫给他发的。今日战斗让顾正阳意识到了蛮山的许多缺点，他的战斗只靠猛进并不算强劲，必须得训练起来。而他明日就得上学，学校里可没有东西给蛮山，他必须得靠自己训练。顾正阳也不想养一群废物仆从。下午1点，烈日当头照，顾正阳和蛮山已经开车来到了黑甲虫秘境广场。虽说秘境被封了，但是让人意外的是，广场上的烧烤美食城反而更热闹了，而且烤黑甲虫竟然已经涨价到了3000块一只。这是因为出货量少，一下子身价倍增了，还都是冷冻品，真是洛阳纸贵，人只爱稀罕的物件。站住！秘境封锁，不可进入。走到秘境入口，顾正阳和蛮山就被拦了下来。顾正阳取出城主亲自派发的通行证，门口守卫联邦军打电话确认了一番，这才让他们进去。这时正赶上一辆军用吉普从秘境中开出来，上面盖着绿色的雨布，雨布下面赤焰地龙的爪子露了出来。顾正阳突然想到了为什么杨国卫要封闭秘境了。赤炎巨龙是一回事，他虽说有离开深渊去秘境之中活动的危险，但是更多的是因为赤焰地龙吧。赤焰地龙大概一只就能卖上千万，统领大人似乎是在打时间差，在里面疯狂捞金。顾正阳想到这一点，顿时觉得有些微妙。这统领大人也是个妙人，应该不会像他表现出的那么刚正不阿。有那样的爹，人有些滑头，在规则之内游荡，
获取利益也是正常的。能顶住压力密封一天，他们军方将会获得多少利益？顾正阳望着又一辆卡车开出来，心里砰砰乱跳。还等什么？抢钱啊！赤焰地龙4阶左右武者都能单独杀死，能薅点羊毛千万不可错过。他猛地一拍蛮山肩膀：蛮山，走！我们只有半天时间，一定要动作快些。那都是行走的联邦币啊。第91章祭奠思念。晚上，顾正阳和蛮山从秘境之中出来，蛮山傻乐地开着车，车上装着满满一大车的黑甲虫。他背了一个顾正阳同款背包，满脸红润。在他知道顾正阳送给他一个18个空间背包后，他整个人都像是踩着云彩一样飘出来的。一下午加一个傍晚，顾正阳和蛮山在距离联邦郡猎杀军团的不远处杀了整整20头赤焰地龙。在这期间，顾正阳不厌其烦地将蛮山跟赤焰地龙创造接触机会，经常把他撞得头破血流、骨骼断裂，再用高级金创药恢复生命，活蹦乱跳之后再次冲进去，反复一下午，终于将蛮山的瓶颈打破，冲到了4阶。蛮山进入了4阶，顾正阳就松了口气，这样至少可以保证黑甲虫俱乐部里面有一个高级战斗力。武者一旦进入4阶，就百病不侵，防御增强，输出更猛。若是以后不再受到重伤，就连寿命都可以延续到120岁。只不过顾正阳还没有跨越3阶巅峰这个门槛，他的财富值够了，现在也可以继续增加气血和淬炼进度，但是就是不敢再往上抬。现在的他就像是把瓶口抬高，瓶子里的水就是他的短板，他需要将气血和淬炼力量适应了再继续升级。这一下午的战斗让他理解了许多力量的应用，受益颇深。而杀死的20头赤焰地龙都被蛮山收了起来，他们进入秘境的车子上反而丢着一车的黑甲虫。顾正阳故意这样做的，不想被胡乱调查。再说也别看不起黑甲虫，现在外面烤熟的都3000一只，生的怎么样也能卖到1500、2000，这一车数量也不少呢。20头赤焰地龙就是2亿联邦币，这些钱顾正阳还是不打算自己要，放在俱乐部里经营，还要雇佣几个员工。他打算将黑甲虫俱乐部整顿起来，不是为了让他因为贫穷而夭折。有俱乐部在，他就等于多了一重通往外界的保护，许多处理不了的东西也可以让蛮山出面处理。这面盾自然是越结实越好。例如这20头赤焰地龙，顾正阳去卖必定会太引人注意，还未必卖上高价。但是给蛮山拿去卖就不同了，他本就是混这行的，有太多渠道可以售出。回到家，顾正阳将战利品出售的事全都丢给了蛮山，就不再过问。他们没有一个抽中新纪元的游戏头盔，所以晚上都是该干嘛干嘛，没有人在玩游戏。这就要等待内测结束，公测之后就好了。俱乐部现在有钱，不在乎头盔那点小钱，若是能在游戏里也凝聚成一股力量，倒也是个不小的助力。当然现在就只能想想，将身上的脏衣服全都丢进垃圾桶，上面很多血渍也都烂了很多大洞。赤焰地龙说起来可以以3阶武者之力对抗，但是也不是那么容易的。就这一次，顾正阳受的伤比之前习武术年伤的都要多，幸好有金创药在，他能无限的恢复身体，否则早就被赤焰的龙叼走了。至于那几个尸体，顾正阳已经找了个地方，把他们身上的衣服烧光，挖了坑埋了起来。之后若是被赤焰地龙挖出来吃了，或者还是被人发现，都跟顾正阳无关了。洗浴过后，换上一身干净白衣，顾正阳来到了他们家的主卧。这里一直被封着，是父母的房间。推开门，灰尘从门上扑扑落下，入眼便是熟悉的卧房，熟悉的床榻，只是主人却再也回不来了。他将父母的婚纱照摆在桌上，然后点上了一根熏香，看着香飘起一条直线，顾正阳眼眶有些红，盯着父母照片发呆。最终他还是叹了口气，杀了这些人又能怎样呢？只是解解活着的人的仇恨罢了。所以杀人不该是自己的目的，好好活下去，过好自己的日子，让这些人成为自己成长路上的绊脚石，才是他们出现的真正意义。在磨砺中历练成长，才是自己未来的路。直到熏香燃尽，顾正阳才盖住香炉，从主卧走出来。明日他就要重回学校宿舍了，这个房子暂时就这样吧。一家人终究只剩下他自己。好好的饱餐一顿后，顾正阳这才躺在床上，拿起头盔戴好，进入了游戏论坛。还有半个小时开服，正好看看最近有没有什么消息。可是刚一打开论坛，铺天盖地的关于小丑的帖子飙红起来。顾正阳在前排甚至还找到了生活为小仙女的视频录播，他作为唯一一个在这个事件过后和小丑加了好友的人，在帖子里充满了炫耀。小女孩果然还是幼稚。帖子里顾正阳斩杀恶人谷玩家的一幕被封口的弹幕封了屏，而生活为小仙女也没有暴露顾正阳的 ID， 这倒是比较好的一点。
他以极其敬佩详尽的语气描述了顾正阳群体 PK 之后，还能安然自若的在丰州城的生活职业区练习生活职业。而恶人谷的那些人被 NPC 门卫抓的抓，砍的砍，得在监狱里蹲一整天。最惨的是，他们的装备还都丢了。小仙女亲眼看着小丑捡了所有的装备，然后在交易行秒卖。在这些帖子里，当然也有恶意评价者，还有说是小丑自己导演的一出好大的戏，这都是他在自编自演，试图在游戏里出名巴拉巴拉。顾正阳都没有当回事，随他们说去，还能掉我1两肉，还自导自演，我1个小时能赚多少金币，你们知道吗？我的金币又能化成多少联邦币，你们懂吗？这么珍贵的时间，我跑过去自己演一出戏，为了什么？无脑人行自走，抬杠气可真多呀！顾正阳再次往下翻，很快就翻到了恶人谷的帖子。帖子正是恶女阿珂发的。看着帖子内容，顾正阳估计这女孩也就15、16岁的模样，言语间对 PK 充满了暴力幻想，还试图让自己的恶意 PK 画上唯美的图案，同时跟顾正阳宣布了对立，什么恶人谷以后以小丑为 PK 目标，见一次杀一次之类的。这顾正阳也都当成了放屁，就你们那点实力，还见我一次杀我一次，给我当装备金币 ATM 机吗？可笑。第92章恶女阿珂。火红的枫叶映入眼帘，到处都是烂漫的气息。顾正阳并没有多看这种美景一眼，而是火速地打开了传送，在地图上面选择了烛龙城。唰，白光闪烁，还没等周围的人反应过来，论坛上火热的斯文暴徒小丑就已经消失了踪迹。顾正阳并没有打算脱下让人醒目的时装，在现实里他已经活得足够谨慎，只要这个时候不暴露他的面孔，不会被人从现实里认出来，他在游戏里出名又如何？小丑！哇，大佬，那个一人斩了恶人谷红名的小丑吗？就是他，就是他！大佬，求加好友啊！顾正阳的到来让烛龙城马车行周围的玩家欣喜若狂，哪怕论坛里杠精多如牛毛，但在游戏里还是追捧他的人更多。他赶忙屏蔽掉好友申请，然后快速的接了任务，消失在烛龙城的广场上。还是有点小瞧了这些人的热情，吓人啊！幸好是在游戏世界，还是能通过传送躲开的，要不然顾正阳的被人围得水泄不通。烛龙城的任务不多，都是以副本任务为主。接了之后，跟着剧情前往副本，再从副本的 NPC 处拿到首次探索副本的任务用品，就算完成一环。烛龙城里面有白色品质副本1个，绿色品质1个，蓝色品质1个，紫色品质副本3个。前3个都是根据剧情走的剧情副本，非常好打，顾正阳一个人几分钟就通关了。而后3个就不行了，哪怕他已经转职了暗夜剑神，却依旧无法一个人通关。他曾在论坛上看过这些副本的攻略视频，并不是暴力通关就能解决。像是第一个紫色副本烛龙殿，分为2个路径，必须两边都有人一起打通，烛龙殿的大门才会打开。第2个副本冰雪怪鱼，更是需要许多人一起拿着火种，通过冰雪地带才能来到怪鱼面前进行 BOSS 斩杀。而这个火种被游戏设定为10秒即爆，只有在第9秒更换不同的人拿取才能不炸。第3个副本鸣凤魔灵洞，鸣凤每次大招冲击都会让玩家强行掉血一半，如果有队友换人来吸引仇恨即可，换下的人赶忙补血，这个关才过掉。总之，游戏副本考验的就是玩家团队协作能力，一个人暴力通关难度极高。顾正阳将所有任务跑完，副本任务就做不动了，无奈选择暂时休息。玩家再强大也抢不过游戏的暗中平衡操控。时间已是3个小时，顾正阳的背包里躺着一套橙色品质的曜日套装，这是所有满级玩家升完级后系统赠送的装备。同时他也明白了这个游戏满级之后的玩法，每个紫色品质副本每天的第1次通关都可以获取固定的 NPC 奖励，奖励有装备金币和装备进阶材料，每个装备根据等阶不同，进阶材料从3种到10种各不相同，每个等阶进阶材料都是从5个到上部封顶，凑齐材料就可进阶。进阶的时候还有一定几率失败，材料消失，金币返还。副本 BOSS 只可能掉落1到3种材料，而打一个 BOSS 需要8个人组队，这就导致玩家需要不停的刷副本刷 BOSS， 凑齐套装，凑齐材料，才能提升战力值。之前最强剑客龙啸天的行为顾正阳也能理解了，刷 BOSS 太费劲了，这就要靠掉落的都是自己需要的材料才能快速进阶，或者去交易行购买。但是许多材料掉落即绑定，无法交易无法购买，所以这部分材料就只能靠自己去副本死磕，这是概率啊，只能靠脸。他们队伍只要7个人也能通关 BOSS， 所以一直都想带着顾正阳沾点欧气。总结一句话，满级玩家不是在刷副本，就是在前往副本的路上。顾正阳自己算了一下，每日这么折腾，
一遍日常副本刷下来就得在3到4个小时。做完这些副本，人估计也要废了。要是赶上猪队友，可能一个副本 BOSS 得刷好几遍。除非输出爆炸，在最后需要狂输出的时候能迅速干倒 BOSS， 才可能将副本时间压缩在3个小时内。顾正阳打开自己的装备进阶页面，碎碎念道：难怪璎珞那么喜欢缠着我，在游戏里也忙得脚不沾地，不见人影。光是凑齐这些绑定属性的材料，就足够他们搭上10天半个月的。而这套装备可以足足进阶15次，这还不算进阶失败的次数。想进阶到顶端，还真让人绝望啊！最关键的是，这套曜日套装进阶到顶端，战力值也不过只有3000。我这套一阶的黑暗玄冥套装就已经总战力值达到2900左右了，只差了100点战力值，随随便便再带个首饰就可以过了。全套进阶材料，假如全部成功，也得耗费几十万金币，又贵又不划算。垃圾，不必在意了。系统主线赠送的武器是无法交易的，所以这套装备顾正阳只能丢进仓库里吃灰。他还没想丢进杂货商，只是惦记着，或许以后将这套装备升起级来，可以提现到现实里使用。黑暗玄冥套装，游戏里没有替换装备的时候，还是要留在游戏里使用。再说这套装备效果太强，一出场不是阴云就是污染素的，在现实里太扎眼，还是普普通通平平无奇比较好。要是让其他人知道他们赖以为命的曜日装备在这里被评得一无是处，怕是早就要炸锅了。顾正阳彻底将背包仓库整理了一番，就关掉了仓库页面，打算喊人组个每日任务队，试试刷副本。突然他看见在仓库管理员的身后，一个女玩家正蹲在花坛上望着他。她头上戴着兔女郎的兔耳朵，眼妆上一侧挂满血污，唇妆是黑色的，正呵呵地笑着。长长的大白腿上穿着黑色渔网袜，已经勾陷了几个洞，火红色的高跟鞋细细的后跟像是2根钉子插在地上。顾正阳回以咧嘴一笑，小丑妆容这样笑显得诡异又邪恶。哟呵，这衣服熟悉啊，这不是恶女阿珂吗？二人眼中，对方头顶上都顶着大红名，后面还挂着个黑色的仇字。这红名不是因为对方杀人累积的仇恨值，而是互为敌人的标志。恶女阿珂黑色的唇膏显得额外邪恶。他笑道：嗨，男人，你成功吸引了我的注意力。第93章，不自量力。阿珂张口一句话，顾正阳转身就走。中二少女，果真还没出高中吧？谁有空搭理他？喂，你别走啊，有种的出去 PK， 看见我就走，算什么男人？顾正阳继续离开，逆反期少女鉴定完毕。喂，小丑，你再走出去一步，我就把你的昵称公布到论坛里，让所有人都知道你叫什么。顾正阳站住，然后转过头来看着他，你到底想怎么样？倒也不是怕自己的昵称被公开，只是顾正阳很讨厌有人追着自己屁股后边犯浑。跟我单挑5次，血的仇恨必须用血来洗刷干净。恶女阿珂再次用那种古怪的御姐腔调，握紧拳头，试图掩饰自己的稚嫩。顾正阳乐了，简单接触之后，顾正阳可以看得出，这女孩最多18、19岁，不会再大了。只是说心智上面，身材貌似已经发育得很好了。毕竟游戏里看不清人的长相。单挑是吧？好，我答应你。烛龙城的竞技台，这里是玩家插旗 PK 的地方。顾正阳只是想赶紧摆脱他。说起来，上次在黑暗丰州城里，顾正阳根本没看清楚他在哪，直接将他们一群人用一个绞杀漩涡给轮了，根本不知道他是什么职业什么等级。哼，受死！恶女阿珂脸上满是挑衅，恨不得跟顾正阳比划比划谁的中指厉害。二人站在擂台两侧，中间一个红色气球飘起，当气球上面的数字倒计时3秒结束后，就可以开始了。3、2、1，阿珂手里拿出武器，是把长剑，兜头兜脸就冲了过来。是个剑客啊，倒是也没出了顾正阳的意料外。这职业可切换防守和输出2种模式，确实是玩的最多的。叮，二人的武器接触，刷，顾正阳的身影已经到了他的后面，和他面对面。暗夜斩，单体技能击出，瞬间清空了恶女阿珂的 HP， 秒杀。没办法，顾正阳这套装备可以和他们进阶15次的顶级成装媲美，基本上不是这个版本的属性。阿珂的身影逐渐在对面重现，脸上隐约抽动，这输的也太快了。幸好竞技台 PK 是属于私人副本，不会有人围观，要不然他这脸都没处放，这样还怎么领导恶人谷？我不服，再来！倒计时结束，阿珂又一次喊了起来，移形换影。还没等阿珂过来，顾正阳已经出现在他的影子里，
一剑刺出，将他的 HP 清空。第二次秒杀，恶女阿珂身影又一次逐渐刷新，他却有些抓狂。5次机会已经输了2次。啊呀！他跺着脚抓狂的叫着，面前3、2、1再次倒数结束。他还站在原地泄愤，而顾正阳的身影已经又一次消失在原地。暗夜连击，顾正阳的身影前后左右上出现了5次闪烁，剑芒在他周身亮起。第3次的时候就已经将他的 HP 清空。恶女阿珂的人物角色被顾正阳一剑挑空，无力控制自己的身体。当他5剑之后才轰然落地。第3次，半秒击杀，还真是弱呀。顾正阳看着恶女阿珂的尸体，毫无表情和感情的道：“3比0，你输了。”恶女阿珂选择复活，气喘吁吁的站起来，脸上的愤懑看得顾正阳都有些不忍。这样欺负女孩子是不是有点不太好？再来，还有2把，我就不信1次都不能赢。恶女阿珂哪里承认，继续挑衅。唉，顾正阳叹气，然后收起长剑，也别2把了，就1次吧。我站在这里让你杀，你若是能杀得了我，我就认输。倒不是顾正阳托大，他觉得再打击下去，这女孩的自信心就起不来了，她岂不是成了罪人？女孩子还是要呵护的，某离家小辣妹除外。哼，装模作样，看我不杀了你！阿珂再一次兜头冲来。顾正阳的黑暗玄冥套装自带黑暗污染和黑暗震慑，一启动战斗状态，这些技能就会触发，触发结束后才会陷入 CD， 而后只要战斗状态不解除，就会持续触发。震慑光环一圈圈的震荡开来，阿珂的每一次攻击还没开始就被打断。同时，黑暗污染让他持续减血，污染素在蒸腾而起。顾正阳收了武器，只是捧着手站着，任由恶女阿珂的攻击袭来。我杀了你！阿珂疯了一样冲过来，这次果然没有遇到顾正阳的击杀，只是怎么回事？为什么我攻击他，我还会减血？流血状态，该死！技能又被打断了。直面灿阳，我要吃了你！阿珂的输出击出越凶，顾正阳的反伤数值就越高，而且剑客是以输出秘籍著称，每一次攻击阿珂都要被反伤。流血状态、污染状态、震慑状态轮番加持，再加上顾正阳的暗夜隐匿御剑令，黑暗玄冥剑化出5道幻影，以扇形方式在他背后铺开，同时一道道黑色的剑影在顾正阳周身5米半径内反复飞舞旋转。顾正阳头顶只飘出了一个个强制伤害1，御剑令可以施展30秒，这30秒内以阿珂的输出根本奈何不得顾正阳。30秒结束后，阿珂也被反伤和各种 debuff 清空了 HP。4比1，您获得了胜利。顾正阳叹气，他的敌人是那些几十万 HP 的 BOSS， 阿珂这种玩家只有那么1万左右的 HP， 够他反伤几次。在阿珂的视线内，场景又一次变成了黑白色，他的 HP 彻底清空，趴在了地上。复活！阿珂这次不说话了，只是从地上爬起来，眼神阴郁地看着顾正阳。顾正阳一挥手，技能取消，所有技能光影效果全都消失。他望着阿珂，不打算继续跟他玩了。不自量力！说完，顾正阳直接离开了竞技场，一眼都不再看他。空荡荡的竞技场内，恶女阿珂抓狂的尖叫起来：“啊！直面灿阳，我要杀了你！”4连败的打击让恶女阿珂知道了他和顾正阳之间实力的距离，仿佛是他从1阶晋级15阶装备那么遥远。第94章花纹野猪和树妖。烛龙城竞技场外，几个名字上带着恶人谷前缀的玩家灰溜溜的从监狱里走出来。他们来到竞技台前，老老实实的等着大姐头从里面出来。大姐头说去给我们报仇了，有谱没有？之前老三把装备买回来了，把大姐头的装备都给他送回去了，应该没问题吧？可是那人能一口气杀掉我们这么多人？等着吧。等等，那绿头发的不是小丑吗？他出来了，大姐头呢？顾正阳走出竞技台，迎面就看见一撮名字相似的家伙堆在一起，每一个头顶后面都有一个仇字。好家伙，他还不知道自己那天杀了这么多人。喂，你给我们站住，别跑！顾正阳刚想下台，这几个人就围了过来，一脸不服。他们在游戏里嚣张跋扈惯了，哪里相信会真的有人能够一口气碾杀他们所有人。顾正阳眯了眯眼，手中长剑已经拿了起来。突然他的身后传来了一个女人的娇喝：“滚！”兔女郎恶女阿珂蹲在竞技台上，灰头土脸的看着那群倒霉玩意儿，还嫌我不够丢人吗？大姐头，你出来了！大姐头，我们要给你报仇！滚滚滚！恶女阿珂实在听不下去这群 SB 说话，跳下来一脚一个踹了出去。而后她望着顾正阳：“小丑兄，你记住了，我还会挑战你的，咱们走着瞧。”顾正阳微微低头，
笑了笑，将长剑收起。恶女阿珂可以看到，她的长剑在挥动的时候，竟然隐约有一条黑龙的幻影在剑身上流动。挑战我，你还不够资格，我期待你的挑战。顾正阳说完，直接打开了传送，前往丰州城。当他原地消失，阿珂突然抓狂跺脚：可恶的男人，我记住你了。丰州城内，顾正阳出现在了传送阵。现在主线任务全都做完了，要不是碰上恶女阿珂和恶人谷那一撮人，简直一身轻松。是时候开始刷生活技能配方了。他打开了提现系统上面的游戏机缘面板，直接将任务打开，查看里面的任务奖励。算了，从头开始清吧，反正该做的还要做一遍。从生活区开始，顾正阳将标红的一圈隐藏任务、机缘任务接了个遍。出了丰州城正门，一路向森林的山顶走去。这里的任务是斩杀花纹野猪30头，同时还有采集妖树果实50克。这任务简直就是手到擒来，对顾正阳来说职业对口，没有任何难度。猴子们，去吧！顾正阳召唤猴王的技能施展后，50个小猴子瞬间窜入森林，在妖树还没反应过来的时候，果实就全然落入了顾正阳的背包。只是50颗果子，死了2波猴子后就采完了。同时，这些猴子嗷嗷的满山坡的跑着，叫嚣着引来了无数头墨绿和黑色交织的野猪，吭哧吭哧的漫山遍野的跑了过来。顾正阳快速的领着这些怪跑到一处林中空地，手脚麻利的放下了一个坛子，自己一个移形换影，跑到了最后一个野猪的身后影子上，脱离了战圈。当大部分的野猪凑成一团，奇妙的坛子发挥出了超长的效果，100%嘲讽力，将所有野猪和妖树都吸引到了一起，纠结成一团。20秒倒数开始，顾正阳立刻启动技能大风车的升级版绞杀漩涡。瞬间，黑色的乌云电闪，无处不在飘洒的污染素彻底弥漫在当场。顾正阳拿着长剑旋转起来，犹如一个带刺的陀螺，直接扎入怪物群中。陀螺迅速又画出2个影子，仿佛3个齿轮咬合一起，彻底形成了一团血腥的绞肉机。一层层的 debuff 和红色的伤害值飘起来，像是飘起了一层红云。爽！顾正阳满级激发血脉后，越发喜欢这个技能了。LV45 花纹野猪 ，LV43 妖树，哀嚎着化作尸体和材料铺满一地。3个大风车转了10秒钟后，顾正阳停了下来，而他的耳畔也清晰地传来了系统提示音：恭喜您完成任务，获得配方花纹野猪火腿，5秒内体力补满，战力值增加100%，持续时间1个小时。恭喜您完成任务，获得腰果青汁，5秒内体力补满，初次食用增加战力值100点。接下来的活反倒是比猎杀还费点事，那就是采集。黑压压的一层野猪尸体铺满一地，顾正阳却并不觉得无聊，兴高采烈地采集起来。谁让他还有采集时间减半的称号？这种小事充满了治愈，没有半点无聊。因为采集等于收获呀。您获得了花纹野猪肉132，您获得了花纹野猪后腿95，您获得了妖树果实23，妖树木材24，妖树树苗1。妖树木要比野猪后腿难得一些，因为妖树没有长腿，刚才的绞杀只连带着砍了几株妖树。只是妖树木材和妖树苗做什么的，顾正阳就不太懂了。他好像没见过用这种材料的制作配方，先放着吧，反正仓库里地方大。经过比对，顾正阳发现所有机缘任务的食品配方品质都在紫色以上，共同拥有一个属性，就是会在5秒内将体力补满。补体力毕竟是食品的主要功能，而第2条属性一般都是用来增加战力值的。毕竟这游戏只有2条显示属性，战力值和防御值。同样，制造类的配方通常都是增加防御值，但是像腰果青汁这样直接增加100点战力值的倒是很少见。上一个能够增加灵力值上限的是杏花陈酿，而那个才能增加10点就可以卖上100金币。腰果青汁同样都是第1个才起效，可是能增加100点战斗力，这样的属性挂上1万金币是绰绰有余的。顾正阳都从没见过，他也可以肯定交易行上绝对没有卖这个的。这么好的东西就先留着吧，只要有配方，制作起来非常容易，成本也不过1个金币1条腿。腰果青汁的成本稍贵一些，需要副本材料曜日灵珠，这个材料也是用来进阶曜日系列套装的主要材料，每个能卖上100金币，是目前顾正阳所有烹饪配方里成本最贵的一个。到时以后可以拿腰果青汁用来换点好处，直接卖金币岂不是便宜了那些玩家？第95章，这样的时装他值得呀！轰！又一棵妖树倒下，顾正阳的背包里的果实已经累积到了300枚，整片山坡上的妖树都被顾正阳给屠戮一空，瞬间森林都安静下来，变得只剩下虫鸣鸟叫。顾正阳兴致勃勃地施展了一下采集术，
顺便将走过路过的野猪收缴一番，看着材料不停堆积，有一种额外的舒畅感。还是在野外地图好，果然游戏不好玩的原因就是乱七八糟的人太多了。这时他突然发现身边好像什么妖术都没了。1分钟过去，依旧没有，难道都被我杀完了，不更新了？顾正阳纳闷之际，脚下已经来到了森林的正中央。突然他感觉脚下传来了细微的震动声，沙沙，仿佛脚下的泥土中有什么东西在动。顾正阳一抬头，一棵遮天蔽日的大树竟然缓缓出现在眼前。他的身上缠满了藤蔓，每一根藤蔓都带着新鲜的泥土，仿佛在地下隐匿多时的妖怪终于露出了真颜。地下的树妖终于出现在眼前，顾正阳的提线系统开始了疯狂提示。这个提示直接亮在了他眼前，闪烁着红色的框框。巨大的树妖足有3-4米高，身上的藤蔓犹如蛇一样在收缩，慢慢出现了人形。他的头上也出现了红色的名字 LV49 树妖精怪，蓝色品质 BOSS。 红色的框框里，提线系统那简陋的文字写道：恭喜，经过您对树妖一族的屠戮，树妖精怪被惊扰。机缘系列任务，荆棘之王的诞生。奖励，荆棘系列时装。看到这儿，顾正阳皱起眉头，时装也配出一个系列任务？罢了，反正这样的 BOSS 总能出点东西。提线系统的机缘总是跟很多东西相关联，最后的任务奖励都是这个系统最有价值的奖励。这并不代表过程中没有相应宝物。顾正阳看中的就是这个提线系统不会乱出。在他玩游戏的这段时间里，是凡跟机缘有关的都没有出现过废品。吼！树妖身形彻底动了起来，他的蔓藤突然凝聚在掌心，成了一个锤子的形状。这树妖还是个拳师？顾正阳咧开嘴笑了，脸上的小丑妆容变得更丑了。他掌心的黑暗玄冥剑带着一抹龙影，咆哮着向树妖冲去。只是野外的精英 BOSS 49级又能如何？刷刷刷！顾正阳手持长剑，直接穿梭在了树妖影子身后，带走一盆伤害。328462。受伤之后，树妖显示出了血量，32万血，这 HP 可是真够妖的。站在树妖影子后，没有间隙的再次从背后穿刺攻击。30943， 3万伤害，还好。移形换影的速度很快，能带走3万的伤害已经超出顾正阳的想象。树妖紧忙转过身来抓顾正阳，但是他已经再次出现在他的正面。暗夜斩！一道弧形黑色的光芒闪过，长剑从树妖的头顶劈下，带着黑影和低难。这是顾正阳伤害最高的单体输出技能。82734， 8万，可以。好！连续2招的耍弄让树妖疯狂的吼叫，他又一次转过身，连顾正阳衣角都没有摸到，却再一次失去了他的身影。暗夜连击！12741， 18372， 19023， 10287， 13625。5个穿着黑西装的身影瞬间在树妖的前后左右上闪过，树妖只感受到了长剑割裂的疼痛，却始终没有看见顾正阳的影子。哪怕在这过程里，他的蔓藤任意挥舞，打到了顾正阳的身上，却始终因为暗夜连击过程中的免伤属性，只是乒乒乓乓声响，却给顾正阳造不成一点实质性的伤害。到现在，小20万的血掉下来，顾正阳却一点血都没有被打掉。树妖甚至还没有看见顾正阳的影子。吼吼吼！树妖迅速暴怒，血量已经仅剩下1/3，他开始进入了第2阶段。红色古怪的纹路开始布满树妖躯体，一张人脸在树妖头顶显现，藤蔓之上长出了长长的黑色尖刺，嗖嗖嗖飞向顾正阳。只可惜他变形之路太慢了，顾正阳已经触发了暗夜隐匿预见令。叮叮叮叮，一根根尖刺穿梭而来，像是子弹一样的速度，仿佛可以击爆任何挑衅者。叮叮当当当，11111，顾正阳周身瞬间升起一团黑雾，雾霾之中，一道道黑色的剑影以顾正阳为中心，形成圆形的屏障，将这些荆棘之刺全都挡在外面。暗夜隐匿预见令可以抵挡远程伤害。区区荆棘尖刺，别想伤我！5秒钟的大招过后，顾正阳掉的血还没有他自体恢复的速度快，依旧是满血。树妖出现了片刻萎靡，顾正阳瞬间嘴角一咧，脚下踏着由下而上升腾的黑色素，头顶挂着乌云闪电，再一次冲了上去。流血、反射、击晕、击倒，一个个 debuff 丢了过去，在树妖头顶连成一串各色图标。很快，树妖又一次怒吼，他仅剩下一点血皮。第3个大招酝酿出来。顾正阳转头看去，就见在他的地面范围内出现了一个硕大的红色召唤法阵，一个个小树妖从法阵之中露出头来。召唤技能。片刻后，那些小树妖就撒开腿，飞快地冲这里狂奔，足有几10个。树妖精疯狂地召唤着，绿色的元素点布满整片森林，
就连周围的野生树妖也被吸引了过来。可是顾正阳却露出了更畅快的笑容，这技能很好，这不是给我送菜吗？哈哈！当所有树妖集合在一起向顾正阳发起冲锋后，他反倒猖狂地笑了起来。只见他的身影迅速在树妖之中旋转，分出3个，而每一个身影都像是带着刺的陀螺，疯狂的绞杀，进入了树妖的群落中。顾正阳的本体更是好好重点的照顾了树妖本精。绞杀漩涡启动后，出现2个拥有本体1半 HP、同样战力值的影子和主体同时旋转绞杀，密集的血色伤害值形成一股红云。虽说已经满级，可是50级的经验槽是可以累积的，大量的经验值带着倡议累积在了经验槽中。都死吧！10秒钟过后，再强大密集的怪物也架不住如此绞杀，彻底铺成一片黑色焦炭，犹如一丛被火烧过的森林。那些因为技能被吸引过来的树妖留下了一地装备和道具，树妖 BOSS 也躺在地上，呈现了衰败和燃烧之状。恭喜您杀死了树妖精怪，您获得了经验值2万点，您获得了秘境传送卷轴，您获得了荆棘之冠。荆棘之冠，橙色品质时装，具有唯一性，属性可以提取对方伤害的 2%， 恢复自身 HP。请您前往下一个任务地点，斩杀荆棘之王。顾正阳技能收回，喘了口气，看了眼那个树妖精怪掉落的时装，就开始收缴战利品。等等，不对劲！他终于反应了过来，橙色品质的时装怎么还带了一条属性？顾正阳连忙拿过来荆棘之冠检查，是真的，真的有恢复 HP 的血量，虽然只有 2%， 但是这是自动回血啊，还是根据对方伤害数量来回的。顾正阳还是头一次看见回血的装备，原来这种属性都是放在了橙色品质的时装上。顾正阳捧着荆棘之冠哈哈大笑，难怪机缘任务将时装也放在了任务奖励之中，这样的任务奖励他值得呀。第96章第2套小丑时装，所有的掉落品全都被顾正阳收入了背包之中，当然样式并不多，所以占据不了几个格子，都是材料，妖树果实、木板、妖树苗和钱币等等。这些东西对顾正阳来说已经没有了任何吸引力，都是属于可以耗费时间或者在交易行直接能买到的东西。在大部分玩家手里连100金币都攒不住的时候，他现在已经坐拥20多万金币。金币现在对他来说就是一个数字而已，他只将目光全都放在了荆棘之冠上。这是个系列时装，现在只不过是一个头饰，不过这也要比所有的紫色品质时装好得多，因为时装品质紫色之下都是不带属性的。这时顾正阳正好抬头，就看见一个全频道喇叭响了起来。恶人谷全体恭贺大姐头恶女阿珂终于刷出了小丑时装。恶人谷全体这样的个人大喇叭闪烁了10几条，这才消失。每个喇叭5个金币，还真是奢侈啊！全频道广播上瞬间开启了讨论。这个恶女阿珂最近嚣张的厉害，但是被穿着小丑时装的人刷了一次团灭后就没动静了。这回小丑时装不是那个人的专属了，可恶，被他装到了。恶人谷太嚣张了，这要是真的出现了帮派系统，他们还不得上天啊！早点出帮派系统吧，这样他们的实力肯定会暴露在大数据下，一定有更强大的工会收拾他们。求之前那个大佬再灭他们一轮。万人血书呼唤小丑大佬，小丑大佬，以后可以有人伪装你了。看来以后再也不好找小丑大佬的踪迹了。没关系，我今天早上在丰州城看见过小丑大佬一次。纪念我的唯一大佬视频已发，大家可以去论坛搜索这个名字。我已经发布了小丑大佬当时碾压恶人谷的剪辑视频。顶，我去搜搜。什么鬼？这也跟我能扯上关系？再说小丑大佬多难听啊！顾正阳当即就嫌弃的将小丑时装脱了下来。在黑暗丰州城能够刷出小丑和兔女郎的时装后，顾正阳就知道这个衣服不会是唯一，任何不备注唯一的时装都有可能被别人爆出来，哪怕是概率低了点也是有可能的呀。所以谁爆出什么时装跟我又有什么关系？小丑时装一脱下，顾正阳的真容立刻出现了。他的暗黑玄冥套装还从来没看过外形，一身流畅的刻印着玄奥花纹的贴身铠甲，充满了流动的暗色光芒，仿佛自带一种神秘的韵律感。上面挂满了和长剑上同款的花纹。套装上是一种特殊的皮质，极轻巧又拥有足够的防御性。一道黑色的龙形魂灵在围绕着顾正阳来回旋转，黑色素从他的周身向外缓慢的发散，看起来充满了神秘和傲慢。暗黑玄冥套装本身的样貌也足够让顾正阳喜欢，只是太扎眼了。他还没见过谁的时装自带龙影特效，这太有识别性。再说这样的套装都是不遮挡面容的，顾正阳还是不太喜欢将自己的面孔暴露出来，万一再做出像是 PK 恶人谷这样的事，被人从旁边录了屏，他在现实世界也会曝光的。
不再看龙影特效，顾正阳立刻将荆棘之冠戴在头上，然后切换到了时装页面。瞬间，所有特效和样式全都消失。他打开了自己的属性面板，看着自己的角色外形。头顶上的荆棘之冠散发着淡淡的红色光芒，传来了阵阵温暖之感。红色细腻治愈光点从上往下慢慢散落着，似乎时时刻刻散发着疗愈之光。这是一个仿佛用荆棘制造的头冠，后脑却带着朦朦胧胧的红色光晕，让人看不清楚穿戴者的面貌，只露出了鼻子和嘴巴，显得更加神秘。这个特效也很强啊，一看就是很贵的那种。光是这个特效就确实价值万千。顾正阳都开始期待起荆棘套装的其他部件来。这种特效气氛装更有点像是一个宗教头头。一阵冷风吹来，顾正阳的皮肤感受到了凉凉。一低头，荆棘之冠往下都是白条条的。对啊，切换到时装页面后，因为身上没有套装，只剩下了一个新人穿着的大裤衩。那也不管了。两全相比，取其轻。荆棘之冠回血效果太喜欢了，宁可身上没有时装展示，顾正阳也要带着。他立刻从背包里取出了一个卷轴，然后缓缓打开。这是刚才树妖精怪掉落的机缘秘境荆棘世界。打开卷轴后，面前多了一扇黑紫色的光门。顾正阳直接走了进去。秘境之中，不同于外面的青天白日，竟然是一种黑暗色调的世界。大地是赤红色的，放眼望去，都是一丛丛仿佛被燃烧过的灌木，没有叶子，只有黑灰的树干，密密麻麻，看起来狰狞恐怖，像是一个个将肢体扭成不自然姿势的人影，站在影子中向人招手。顾正阳光着屁，穿着裤衩，头戴荆棘之冠，手里握着黑暗玄冥剑，周身始终围绕在那种淡淡的暖洋洋的感觉中。反正这种机缘任务的秘境都没人，这种打扮也没什么好羞耻的，一切都是为了属性。属性即是正义。环境聊天频道像是一下子被切入了暂停键，不会再刷新。他也踏入了秘境之中，虽然看起来是光着脚板，但是实际上脚上穿着玄冥靴，并不是光脚接触地面。即便这样，一股股炙热的烫脚感依然源源不断的传过来。再一低头，一棵焦黑的树木动了一下，忽然向顾正阳狂奔而来。LV50劫后树妖，小怪都是50级的。顾正阳立刻严阵以待，一个移形换影，站在树妖背后穿刺而去。您击杀了劫后树妖，还以为多厉害，一招就能秒杀，这才正常。采集，您获得了树妖果实，您获得了煅烧妖化木板。木板到底是做什么的？顾正阳满是疑惑，但并没有抛弃这个材料。玩了这么久，他可以确定一点的就是，所有机缘任务都没有白给的，里面的东西一定都是各有用处。嘶嘶，忽然厮杀声响起，顾正阳一抬头，目之所及的劫后树妖竟然全都向他冲了过来。他不及反笑，嘴角牵起一丝拽拽的弧度。来吧，都来试试我的绞杀漩涡。第97章，阿哥喝汤。一层层的劫后树妖像是长了腿，奔跑的速度极快。顾正阳久违的拿出了清风派令牌，召唤出了5个49级的清风派外门弟子，帮忙吸引火力。同时，奇怪的坛子也被他放在地面上，那些树妖像是疯了一样奔向坛子，数量真的是太多了。哪怕是这样，依旧有不少劫后树妖游荡在周围。地面因为这些树妖的离开被牵扯出了一丝丝岩浆，难怪地面赤红发黑，原来下面都是流动的岩浆湖。奇怪的坛子嘲讽时间只有20秒，顾正阳在这20秒中爆发了自己的所有输出，很快就清空一片树妖，然后赶忙将坛子抱起。坛子的耐久不高，需要经常收入背包恢复耐久。如此反复3次，终于地面上已经看不到一棵活着的劫后树妖了。清风派外门弟子刷新掉，顾正阳拾取完材料，继续往前走去。副本里的怪物杀死不会刷新，现在顾正阳走在一片火红色的昏暗天空下，地面是皲裂的岩浆块，显得颇为荒凉。这时一阵阵凉风吹拂，他的面前竟是多了一片绿洲。如此环境下多了一个绿洲，显得格外的荒唐。顾正阳警惕地举起长剑，步入绿洲。走过一个弯路，面前多了一块犹如蓝宝石一样的湖泊。就见一个女子静坐在湖边的巨石上束发，她口中叼着一条长长的纱巾，2只手正在整理长长的发丝。她身上披着绿莹莹的纱衣，显得雪白的肤色犹如散发着春日的光芒。顾正阳正要提起自己的大刀，何妨妖孽竟然化作女子，却忽然发现那女孩看向自己时，脸上露出了惊喜之色。阿哥，你回来了！她竟然快步跑过来，撞入顾正阳怀里，神情并没有什么古怪，倒是真的像是见到情郎一样。软香暖玉入怀，饶是钢铁直男顾正阳也没做出动手将他推开那种事。滑溜溜的，顾正阳再一低头，发现自己穿着一套和女孩差不多样式的服饰，并不是新手裤衩。这是怎么回事？进入了剧情杀。果然，
他的动作已经被 CG 剧情接管，无法操控角色。阿哥，你怎的才回来？可找到食物了？灵儿，是阿哥不好，外面都是些干枯黑树，连树皮都没有，全都是焦炭。顾正阳说道。女孩连忙用青葱根般的指尖抵住顾正阳的嘴唇。嘘，阿哥莫要说丧气话。灵儿给你烧了羹汤，你先吃点吧。说完，女孩竟然从身后端出了一碗肉汤来。雪白雪白的汤汁里漂浮着一块香喷喷的肉，看起来就有食欲。羹汤？你从哪里弄来的食物？顾正阳肚子饥饿，看见食物立刻接了过来。但是他皱着眉，若是能找到食物，他怎地还会跑出绿洲？我在河里捉到鱼了呢。放心吧。灵儿娇俏地笑着，满脸的期待。这河有鱼？阿哥，有的吃就好了，老问些乱七八糟的。快吃快吃！灵儿已经吃过了呢，可好吃了。话说到现在，顾正阳已经不疑有他，抱起碗来咕噜噜地喝了下去。这肉汤味道鲜美，和鱼汤不太一样，粘稠富有油脂，怎么也不像是鱼肉能炖出来的。味道如何？灵儿歪着头笑着，笑着笑着，下巴竟然掉了下来。妈呀！顾正阳瞬间接管了身体，一把将肉汤碗丢了出去。这到底是什么古怪？周围的绿洲刹那间消失，什么河流什么绿树，全都是假的。那个叫灵儿的美少女下巴耷拉着，露出了里面的尖牙，而她的头也诡异地歪了下去，四肢变得纤长、纠结、扭捏，眨眼间膨大，化作一颗古怪的带着美女头颅的巨大树妖。这树妖身材高大，足有10多米高，连带着那颗美人头也变得硕大。她的头颅长在巨树树干中间，像是树干上嫁接的一颗美人头，脖子长长探出，狰狞尖锐的牙齿在巨大的嘴巴里尖叫。阿哥，灵儿的样子是不是好漂亮啊？灵儿炖了一碗可好喝的肉汤了，就等着阿哥回来呢。阿哥，你在哪里？你怎么不回来了？阿哥，是你回来找我了吗？话音说完，顾正阳脚下传来咔嚓声响，他一低头，发现竟然是肉汤碗里的一个残渣。什么鬼东西 ？CG 动画已经结束，树妖也幻化成形，周围的幻术全部崩溃，美女头不停地念叨着，干枯灰白的枝叶仿佛是被烈火煅烧过，地下的岩浆都开始鼓动起来。那个美女头开始尖锐的吼叫：“你不是去找食物了吗？你为什么把周围的树都烧了？全都烧了，全都死了！”哈哈哈！阿哥，灵儿可想念你了，快来我的怀抱吧！哈哈哈！美女头彻底陷入疯狂，身上的树枝蔓藤长出了鲜血般的鲜红长刺，直直向顾正阳发射过来。噗噗噗噗！荆棘尖刺全都被顾正阳的隐秘御剑令化解，1和1+1交织生成，形成了一片红色和绿色的数字云朵。好怪异的副本，这剧情杀不大愉悦啊！来吧，女妖怪，我可不是你的阿哥！刷！5道剑芒连续闪烁，暗夜连击，先拿走一波怪物 HP， 紧接着便是移形换影，躲过 BOSS 的往前猛扑，再次收割一次 HP。血量逐渐降至4/5处。突然，树妖收回藤蔓，顾正阳脚下出现了一个锁定光环，鞭挞！瞬间，树妖身上的藤蔓疯狂下落抽打，顾正阳的隐秘御剑令差点崩溃，血量掉了一半。咕噜噜，喝下高级金疮药，顾正阳硬抗了第一个技能。趁着树妖大招空闲期间，顾正阳再次冲了过去，一套技能送走树妖1/3血。等顾正阳脚下又一次出现绑定绿环，这次他记住了，将奇怪的坛子放在地上，绿环瞬间转移到了坛子上。这波嘲讽拉得好！顾正阳一个移形换影，来到树妖身后，趁机疯狂输出。如此反复3个大招过去，树妖的血量仅剩1/5。往往这个时候 ，BOSS 会爆发灭屏大招。果然，一阵阵绿色毒雾升腾而起，美女头惊声尖笑：“灭亡吧，毒死你们！”顾正阳的 HP 瞬间按秒下落，头顶上挂了3个绿色的骷髅头，这是中毒的 debuff。战斗区域瞬间形成一处毒障，补血的速度艰难地维持着，幸好有荆棘之冠的吸血属性，勉强维持住了顾正阳的血皮。不能耽误了，绞杀漩涡！大风车的 CD 太长，几乎每一个怪也就只能用1到2次，所以顾正阳一直没有用过。瞬间，3个陀螺一样的绞杀机器冲向树妖，树妖仅剩的血皮迅速消失，美女头仰天哀嚎起来。轰隆！周围的情况迅速变化，像是从1点开始渲染的彩色画卷，开始出现了蓝天绿树，还有满地小草。生机盎然的绿洲重现，一具熟悉的女尸残影出现，她安详地披着白纱，漂浮在半空中，发丝温婉蔓延，熟睡的面容美若天仙。同时，一具化作骷髅的白骨低着头跪在他的尸体下方，头顶上的注释名字为阿哥。在他的正前方，一口干枯许久的大锅里支着一根骨头。第98章神秘男子，恭喜您打败了妖术束缚魂，获得了经验值3万点。
金币20枚。恭喜您获得了荆棘之袍，成色品质时装，具有唯一性。属性可以提取对方伤害的 5%， 恢复自身 HP。恭喜您打开了前往妖术之源的通道。半空中又一次出现了一个半圆形的光幕。顾正阳望着面前的景象逐渐消散，大口大口地喘着气，还沉浸在剧情之中，没有调整过来。这个剧情到底是什么意思？是树妖吸纳了少女，再害了少年，还是少年背叛了少女，将她活活烧死？不管哪个结局，这少女都是个倒霉蛋啊！一想到那张绝美的脸庞，顾正阳就唉声叹气。红颜薄命。抬头望着空中半圆形的副本门，顾正阳倒是没有继续往上，而是原地坐下，摆了桌子，将所有增加 buff 的食品吃了一遍，叠了战力值。休整一会后，他就打开了那套荆棘之袍，穿在了身上，终于遮挡住了自己的大裤衩。荆棘之袍别看听起来挺扎人，但是实际上是一件非常传统的火红长袍，上面用金线绣着复古玄奥的荆棘图案，周身同荆棘之冠一样，散发着红色的信息素，一股股暖意围绕周身。袍子下带着一双火红金线靴子，从外观看起来竟然带着一股子神圣之感，很帅气，很豪，还带着一股霸气。这套时装当真是目前顾正阳见过最好看的一套，样子嘛，已经颇像装神弄鬼的邪教组织头目了。头冠长袍靴子，这已经是时装的全套。顾正阳望着半空的传送门，心里纳闷，那为什么这副本还有下一步？而且机缘任务也显示没有结束，难道荆棘之袍还有别的配件？在属性上看来，两件时装已经叠加了共 13% 吸血，非常的实用。这要是有第三个配件，那就真是惊喜啊！顾正阳毅然决然地跳入半空中的副本传送门。能够增加吸血属性的时装，这要是全套凑齐了，是不是真能做到站着让人砍都砍不死的状态？顾正阳突然想到了恶女阿珂，有些恶趣味的想到，等他装备再晋升几轮，有机会应该再去虐一遍菜，再进行精准打击，想必他的表情会更有趣。妖术之源，这里是树妖的源头。顾正阳眼前一黑，就觉得自己仿佛来到了黑甲虫秘境的深渊里。他出现的地方是一个断崖，往下看去，下面满是岩浆纵横，许多人形的黑影在晃荡着，他们身上流转着红色的纹路，似乎是从四面八方迎合进来。其中一个身影正是从下面副本看到的少女和她的阿哥，这应该象征着这些黑影每一个都是被那样妖化过的精怪杀虐过的人。魔灵，顾正阳蹙起眉头，不管从游戏还是现实，魔灵还真是无处不在。新世纪也是寄托在现实之中产生的虚拟游戏，自然不可能没有魔灵的设定。这种东西在古武世家都不是秘密，大家都知道。可是百姓们家中若是没有武者的，其实对这种消息很闭塞，不会懂现实里也有这种东西。顾正阳突然开始怀疑，这个游戏是不是代表着联邦上层在为普通人科普他们的敌人？既然这副本和魔灵有关，那么之前副本的那种诡异现象就都可以解释得通了。顾正阳在自己的角色页面开始翻找称号，只是看了一眼没有带上。他曾获得过一个对抗恶魔魔灵增幅 buff 的称号，但是那个称号有个问题，就是对魔灵有着100%的嘲讽力。只有一个魔灵的话还好说，但是下面黑压压一群魔灵，还是不要挑战这个数量了，万一玩脱了，他这任务就完没了。机缘任务，顾正阳也不能保证每次都能接到一样的，万一出了副本就失败了，荆棘套装还剩下一件没凑齐，那也太糟糕了。断崖上有一根绳索，可以直接荡到另外一块浮空的石岛上，距离看起来刚刚好。顾正阳穿着荆棘套装，拿起绳子直接向对面荡去。这样的石岛有5个，一个比一个矮，正好能够稳稳地落到断崖下方的地面上。只要荡过石岛，就能绕开一大批魔灵。魔灵这玩意，在新风镇的时候，顾正阳就对抗过了，攻击不高，就是烦人。而这里的魔灵显然和入侵新风镇的那种小魔灵不同，双爪显得更加尖锐，显然是经过加强的。当顾正阳荡到最后一个石岛上的时候，望着下方的 BOSS， 直接惊呆了。瞬间，他的角色动弹不得，应该是进入了剧情之中。果然，在他下方的岛屿上，周围满满都是小魔灵。一个红色的传送阵从 BOSS 身边闪烁起来，一个黑色的人影跌跌撞撞从里面跳出来。那人影捂着胸口，黑色的血液从胸口流淌出，倒在地上。他将手伸向 BOSS， 身后隐约有6亿光翅闪现，只是很快就消散成了一团黑烟。屋主，对不起，我失败了。看见这人，顾正阳心头一跳，这不是丰州城那个变异的城主吗？原来跑到了这里，这是和丰州城剧本连着的隐藏副本啊！此时，站在岛中心的人影慢慢转过脸来，他只是披着黑袍的中年男子样貌，但是在看见丰州城城主的时候，突然上前一脚踩在了他的胸膛上。没用的东西，区区凡人就能将你打败。
我还要你何用？说完，一用力，丰州城黑化的城主惨嚎一声，一点紫色火焰从对方脚尖和他胸膛的交界处燃起，眨眼间吞噬了丰州城城主，将他活活燃烧殆尽。哗啦！顾正阳被剧情控制的角色突然踩脱了一块石子，发出了声响。什么人？中年黑袍男子立刻仰头看向了站在石岛上偷看的顾正阳。哼，要你命的人！顾正阳被剧情操纵，手持长剑，直接照着那男人就跳了下去。就你，还嫩了点！那人手中亮起一根法杖，竟然高高一跃站在了空中。您进入了战斗。入战提示后，顾正阳终于恢复了角色控制权。同时 ，BOSS 已经站在了对面半空中，名字已经瞬间变红。神秘男子 LV51，这代表系统已经自动替顾正阳开了怪。靠！这不靠谱的剧情！神秘男子 BOSS 立刻冲了过来。第99章万妖之源副本开启。真是太快了吧！顾正阳嘴上碎碎念着，心想幸好刚刚在副本外面就把各种 buff 补了一遍，直接进入剧情，根本不给人准备机会啊！他连忙放下奇怪的坛子，将神秘男子的注意力转移过去，然后直接就来了一套单体技能。LV51神秘男子 HP 1000000，10万点血，这不科学啊！顾正阳之前碰到的精英树妖都有20万点，之前的美人头树妖更是有50万的血量，为什么到了第3个 BOSS 这里就只有10万血？里面肯定有点猫腻。顾正阳心里如此想着，却并没有放弃机会输出，先给他来个大风车再说。3个人影迅速绞杀进来。大风车虽说是对群体输出极为友好，但是仗着输出频率高，单体输出能力也非常强大，伤害累积起来也非常的惊人。大风车直接将 BOSS 卷入了绞杀局中，一层红色的损血提示亮起。这个过程顺利的让顾正阳有点奇怪， BOSS 竟然就这么被我杀得残血了。神秘男子很快似乎就有些力不从心，一个后撤，用单手拄着地，开始大口大口的咳血。顾正阳停了手，不停也不行，他的攻击已经无法再造成伤害。这时就见那个神秘男子再次浮空，就见他身上突然出现了一个裂口，他伸出手来，一左一右从自己的胸膛开始往外撕裂，同时他的表情变得极其欢愉，并没有半点痛苦之感。这一幕太熟悉了，丰州城城主就来过这样一遭。靠腰，不会又是来了一出变身吧？顾正阳拿起长剑警惕着，果然空中的神秘男子彻底退掉了躯壳，一个巨大的黑影从躯壳之中钻了出来。这根本不科学呀！喂，你那么大只是怎么钻进去的？黑漆漆的神秘男子躯壳被直接丢在地上，那个巨大的黑影终于舒展了开来。只见8根黑漆漆的散发着点点污染素的翅膀慢慢扇动，一个巨大的魔灵怪物终于露出了真容。LV558恶魔之灵。顾正阳满头黑线，看着那黑影头顶上的60万 HP， 恨得牙齿痒痒。这是人能干掉的 BOSS， 60万 HP 啊！站那让我砍我都得砍很久。以后做机缘任务一定要小心了。在城里的小配方倒是没什么，但是这种动辄涉及整套时装装备或者血脉的任务一定要慎重，最起码还要组个队伍过来，要不然以后的 BOSS 都上100万 HP， 我的长剑都得砍秃噜皮了。关键是这样我该怎么打？这么大一只，我得啃多久啊？可是副本 BOSS 哪里会给顾正阳抱怨的机会，直接一个俯冲冲了过来，上来就是一拳。尼玛，竟然还是个拳师！我闪！时间缓缓过去，丰州城内外再次热闹起来。满级大号们忙完了各自的逐龙城副本，都开始涌入丰州城，进行新一轮的虐公共副本。现在大家已经掌握了公共副本黑暗丰州城的刷新方式，先杀哪个怪，再杀哪个，然后一轮杀过，就会出现6翼翅膀的黑暗丰州城城主，杀掉丰州城城主，这一轮任务就算做完，然后就可以前往丰州城内的马戏团车上领取任务奖励，同时还可以顺手摸几个箱子。就连一些小萌新都开始跟着跑这种任务，哪怕最后拿不到武器，至少还可以拿到几个银币。整套任务做下来，不仅出一些有价值的进阶道具，还会有7到10个金币左右的任务收入，这对小萌新来说已经是非常重要的日常来源。要知道没有这个副本之前，满级大号每天的副本任务奖励也只不过能收入50个金币，一下子多了10个金币，简直让这些玩家膨胀的了不得。只是开了第2天，这个副本的攻略已经飞遍了整个论坛，让人翻得稀烂。突然，丰州城外的森林里爆了一个巨大的烟花，同时一个黑洞洞的副本入口骤然出现。一会的功夫，2个身影从丰州城里飞出来，站在了副本门口。他们分别是丰州城城防军团长、城防军百夫长。我靠，快看，又出新副本了！快去！最近游戏肯定是疯了，
怎么一直内部更新？同时，一条黄色字体的系统广播出现在了每个玩家的面前。恭喜玩家匿名通关了新的副本万妖之源。恭喜玩家匿名获得丰州成生望值1000点。恭喜玩家匿名获得恶魔势力的仇恨值1000点。恭喜玩家匿名获得光明势力的声望值1000点。我靠，又是单人刷出来的副本吗？太可怕了！哪个大佬啊？盲猜一波，肯定是之前的小丑大佬。哪个小丑大佬？我今天看见2、3个穿小丑时装的了。不知道的自己去论坛里补功课，最好去搜生活为小仙女，她那的视频比较全。正当小玩家们蜂拥入丰州城森林的时候，一个火红色的身影从副本里飘了出来。他全身上下散发着骇人的气焰，火红的战袍之上绣着金丝制成的荆棘，一身装扮显得嚣张豪华，又充满了神圣之感。只见他的头盔之上，半张脸都被淡淡的金色光芒遮盖，只能看见棱角分明的下巴，还有高耸的鼻子嘴。同时，在他的身后，一对缠绕着火焰一般的翅膀慢慢飞舞着。这翅膀异常庞大，不仅没有被战袍比下去，还映衬的整个战袍更加巍峨璀璨。这是 BOSS 吗？不是，肯定不是。你没看他都没血条。靠，系统提示我在恶意 PK， 看来就是玩家。翅膀，他从哪弄来的翅膀啊？这身装扮好帅啊！什么小丑和兔女郎都弱爆了。乖乖，这肯定就是开副本那个大佬。大佬，你说句话，不要那么高冷，告诉我什么姿势舔你，你比较舒服。顾正阳在众人看不见的时候，他的血皮在不停的闪烁，强靠刚才喝的一瓶恢复药水顶着。刚才某个好奇的玩家对他使用了飞镖，差点吓得顾正阳心脏都跳出去。差一点，他没被 BOSS 杀死，却被这群好奇心旺盛的家伙给杀了。第100章，可恶，又被他装到了。回想刚才斩杀那只 BOSS， 真的拼得2败俱伤，差一点就失败了。最终靠着反伤和吸血，他才撑了下来。这8亿恶灵可不好打，绝对是顾正阳碰到过的最厉害的一只 BOSS。顾正阳一个人的战力值大概是这些玩家们的15阶装备的战力值，这样算下去，他们一支战斗小队想要推平8亿恶灵，怕是也没那么容易。还是祝这些玩家好运吧。顾正阳看着副本下方新刷出的 NPC， 头顶都带着黄色的问号，这是代表着他有任务已经完成了。于是挥动翅膀落在了地上，选择完成任务。这2个 NPC 以后就是万妖之源副本的任务 NPC 了。大概的剧情就是他们发现这边的异样，特地前来调查，希望玩家们能进去交一份调查问卷。一共是4个任务，3个 BOSS， 每个 BOSS 一个任务，第4个是通关副本的任务。同时斩杀3个 BOSS， 任务奖励加起来竟然有10个金币，这是副本里面除却公共副本金币奖励最高的一个。顾正阳领了金币，被周围的玩家骚扰的不胜其烦，干脆选择了屏蔽。瞬间前后左右都没了玩家，世界一下子安静下来。私聊频道早就被他设置成了好友消息可通过，所以也不用担心爆屏。这回他才有机会整理一下刚才的收获。杀死8亿恶魔之灵，最重要的奖励就是他身上装备的最后一件荆棘套装。荆棘之翼，橙色品质时装，具有唯一性，属性可以提取对方伤害的 8%， 恢复自身 HP。 同时荆棘之冠、荆棘之袍、荆棘之翼3件凑齐，又多了一个套装属性。朝圣荆棘套装属性，橙色品质，具有唯一性，可以提取对方伤害的 10%， 恢复自身 MP。 如此算下，顾正阳的伤害吸血已经高达 15%， 吸蓝高达 10%， 一边攻击一边反伤，还能在伤害里面吸血和吸蓝。顾正阳觉得自己现在真的已经属性全面开花，彻底甩开了第一梯队玩家，总觉得跟做梦似的。顾正阳心跳慢慢抚平，长长呼了口气，这套时装彻底炸了。他就算不用将属性爆出去，就是这个犹如神佛的外观，足够让论坛乱上一阵。况且这套时装还是唯一装扮，比起小丑时装这种可以在公共副本掉落的大陆货来，好的太多了。他不知道口口声声的大陆货在交易行已经拍卖到了9000金币，还没有落拍。这时顾正阳的私聊信息突然也响了起来，正是黎璎珞。他用极其兴奋的口气给顾正阳发来了消息：顾班，快看，新开副本了！新副本门口还有一个厉害的玩家，他带上翅膀了。哇，那套装备实在是太帅了，这绝对是游戏里的第一套翅膀啊！我好喜欢啊，这身衣服可真好看，真不知道女士的套装的什么样。你去哪了？快来看看，比你那套小丑还要帅啊！对了，你知道不，小丑套装已经出了第2套和第3套了，相信很快价格就会落下来，就连恶人谷都不来刷了。黎璎珞在面对顾正阳的时候
向来都是个话痨。顾正阳一边看他的信息，一边打开了屏蔽玩家选项。既然璎珞在附近，他应该一眼就能看到他才对。只是一打开屏蔽的玩家，这才觉得头大如斗。他的前后左右围了不知道多少人，这些人根本不用打字，只是附近频道说话就乱七八糟的了。你一言我一语，犹如一群群苍蝇，嗡嗡嗡直响。附近频道已经被这些人给挤爆了，基本上全都是在问他的时装是什么，怎么来的。终于，顾正阳看见了不远处一个扛着大锤子的小丫头站在大石头上，也在往这边看，伸长了脖子，像极了待在海边的望夫石。在他身边，邢大春也懒洋洋地抱着权杖，一身白色圣颜装，异常鲜明。顾正阳心里一动，拨开人群，向柔弱小樱花走去。黎璎珞正看热闹看得起劲，他不停地给顾正阳发着信息，但是也没看到他的回复，却也没觉得沮丧，反正也习惯顾正阳不回复了。这时他突然傻了眼，因为那个带着翅膀穿着特别耀眼新时装的人竟然向他走过来。是的，他没看错，那个带翅膀的牛逼玩家真的在向他的方向走来。突然他看见那人头顶似乎还有一行绿色的昵称。绿色的好友吗？可是我的好友里面哪里有人弄这么厉害的时装了？我怎么不记得？随着他越走越近，黎璎珞看清楚那行字后，呼吸顿时急促起来。直面灿阳，这不是顾班吗？瞬间他觉得自己有点窒息。身着朝圣荆棘套装的顾正阳终于走出了人群，来到了黎璎珞的面前。小丫头此刻小脸通红，已经兴奋的说不出话来，呆呆的望着顾正阳，嘴巴惊讶的能塞个鸡蛋。顾正阳笑着伸出手揉了揉黎璎珞的头，然后递交了一个申请。玩家直面灿阳，想要邀请您一起飞行，请问是否同意？一起飞行？这个翅膀还能双人一起飞？黎璎珞颤抖着确认了选项。只见瞬间顾正阳腾空而起，将他打横抱起，大锤子直接收入空间。黎璎珞痴痴地望着那张藏在半片面具后面的脸，心跳犹如肋骨，无法平静。抱稳了，我要起飞了。话音刚落，顾正阳翅膀扇起，伴随着黎璎珞让人失聪一般的兴奋惊叫，仰头便冲向了天空。真是无奈，黎璎珞如此粗糙的女人竟然还会海豚音，我的耳朵呀！她的翅膀轨道上红色的信息素还没有散去，仿佛特效残留帧数，相当的绚烂，惊得众人狂喊高呼：帅死了！大佬抱我，抱我呀！大佬，我愿意出金币，我也要飞的抱抱啊！啊，大佬你还缺挂件吗？巨石旁边，邢大春用力推上自己的下巴，拳头攥紧，捏得指尖发白。为什么开副本和拿到套装的人不是我呢？可恶，又被他撞到了。第101章，欧皇带我下副本，手个翅膀出现，高清大图赏析。论这个游戏怎么这么好？这个玩家不要太帅，羡慕那个女孩。曾有一日，你站在我身旁，望着半空的翅膀，说你想要换个男朋友，带翅膀的那种。论坛上再次疯狂地传起了各种大图，各路牛马蛇神窜出来，仿佛他们发个帖子就与有荣焉一般。顾正阳本就是武者，个子身材向来不赖，现在又穿着这样一身嚣张的时装，整个人充满了神秘的色彩。而他怀里抱着的女孩也被人各种角度拍摄，只不过他们起飞的速度太快，黎璎珞的职业让他本身就会有一点容貌上的变化，大家怎么看也无法看清这人本来的样子，只看到两个身材都超好的身影一飞冲天。顾正阳感觉到怀里的黎璎珞搂着自己的手紧紧的，似乎是有些害怕。他笑着问：感觉怎么样？黎璎珞哈哈笑着，因顾正阳的上下飞翔而尖叫着：太棒了！哈哈，我竟然飞起来了，这种感觉确实不错。顾正阳出了副本后，第一次飞得这么高。刚才在副本里刷了一遍的暴虐情绪瞬间消散。刷副本奖励挺好，但是这个过程实在让人觉得有些心醉。顾班，快看快看，下面的丰州城变得好小。哈哈，那边是不是竹龙城呀？太爽了！黎璎珞在顾正阳怀里也不老实，尖叫的看这里那里，给小丫头兴奋的不行。小心了，我们要降落了。飞了10几分钟，顾正阳心态平和下来，有黎璎珞在一旁叽叽喳喳的，原本有些烦恼，现在也都没了。我有点害怕，顾班快抱紧我。黎璎珞玩够了，这才想起自己刚才好像没有装淑女，现在装还来得及。噗，降落的速度比黎璎珞想象中还快。邢大春在旁扑哧一笑，气得黎璎珞回头瞪他。邢大春突然扭扭捏捏走上来，模拟着黎璎珞的音调，小声道：顾班，你能也带我起飞一圈吗？啊，你去死！黎璎珞抡起大锤子就要上，邢大春哈哈笑着往外窜了一下，
不过他忘了，这里不是现实，他只是个圣年啊。您进入了战斗状态，是否反击？黎璎珞，哼，你又打不过我，还挑衅，我叫你知道知道什么叫做花怎么那么红。停，顾班还在这里呢。正阳哥哥，我只是在教训他一下，不要以为我平日这么暴力，其实我非常乖巧的。顾正阳看着他们两个胡闹，心情一下子就变好了。你们日常刷完了吗？邢大春道，做完了，就剩下这个新本还没做。走吧，我再叫个人一起。顾正阳想着，打开私聊频道，看着一个连续给自己发了10几条私聊的最强剑客龙啸天，这孩子也是真够执着，每天不回复他也能定时定点给自己发信息，还是搭理一下吧。一起。顾班，你终于想跟我们刷副本了。黎璎珞满脸惊喜，自从顾正阳进入游戏，很少跟自己等人刷副本，一直都是在自己玩。顾正阳点点头，这个新开的副本有点难，他担心黎璎珞和邢大春自己组队根本就过不去。完成副本首杀也会有奖励，奖励自然是越早拿到越好。说到这里，他的黑暗丰州成功共副本首杀好像还没有领取，他只是完成了开启副本的任务，还一次没有刷过呢。顾正阳刚刚发了消息，就看见一个人影瞬间刷新在了副本门口。副本一开，地图上就有了传送地标，是可以通过城镇传送阵传过来的。龙啸天连滚带爬出现在地图门口，疯狂大笑，大粗腿你终于开始传唤我了，我来了。欧皇，快点带我玩耍呀！龙啸天刚一出来，就看见一对招摇的硕大翅膀，顾正阳的身影站在人群，熠熠生辉。我去！龙啸天一看，那人竟然是他找的直面灿阳，吓得一愣，脚下一软，差点坐地上。大佬，你这个欧气绝对是天生注定的。大佬，快带我飞一圈吧！他狼哭鬼嚎的扑上来，要知道他满级的时候在新手村蹲人才蹲到顾正阳的。满打满算，顾正阳进入游戏也就1个多星期。1个多星期啊！不仅成了全职业大师，还开了副本，穿上了这套神装，还带上了游戏里的第1个翅膀。人和人之间的差距这么大吗？太气人了吧！龙啸天扑过去，抱着顾正阳的翅膀就要啃。我看看这个里面是不是肉做的。顾正阳哭笑不得，一脸嫌弃的将他推开。行了呀，你到底还下不下本？下本。最强剑士龙啸天进入队伍，柔柔小樱花进入队伍，吾乃邢霸王进入队伍。4人小队立刻成型。龙啸天立刻贱兮兮的凑到了小樱花面前，一脸揶揄的问道：这就是嫂子吧？哎呀，长得可真漂亮，我家敖皇真有福气啊！谁是你家敖皇？顾正阳满头黑线，黎璎珞却忽然害臊，捂着脸小声道：不是，我只是他同学。邢大春眉头跳起，觉得牙酸的厉害。同学关系至于这么羞涩吗？黎璎珞呀，你到底是多想把自己嫁出去？任务都接了，走吧。顾正阳问道。最强剑士龙啸天连忙阻拦：等等啊，欧皇就4个人进去吗？会不会人太少了？我刚才听我队伍里其他人说过，这个副本他们开荒时候灭团几次了，现在还卡在老二没过去呢，里面超难。难？顾正阳停顿片刻，回想了一下，还好吧，我1个人过，大概10几分钟，带上你们应该也能更快一些。啊！龙啸天这个时候要是还不明白这副本就是顾正阳开启的，那就是真傻了。他顿时向已经进入副本的几个身影追去。谁说舔狗舔到最后一无所有的？你看，我把欧皇舔来了，他来带我下副本了。哈哈。第102章，现在的女人都这么暴躁吗？眼前光影一闪，副本的老一就是当初那个树精。顾正阳站在后面没动，小怪瞬间被3人清空。他在仔细观察副本和他之前开副本时候有没有什么区别，最后发现区别是有的，但是并不大。例如形成副本后，这里的树妖更厉害，而且数量也多了许多。老一这边的怪物就是外面树林里的那些花纹、野猪和树妖。我们工作室的其他人说，这个老一有3个技能。第1个技能是龙啸天他们一边清理小怪，一边给邢大春和黎璎珞科普这个怪的技能和如何应对。他们工作室的其他玩家已经摸索出了点规律，老一再死1轮就差不多能趟过去了。太难了吧，尤其是后面的召唤小树妖。黎璎珞皱眉，原本还想在顾正阳面前表现一番，但是现在看来只有4个人，这副本难过呀。我怎么不记得这个怪有那么多技能？顾正阳仔细回想，是没有啊。他每个 boss 也就最多3个技能就被他杀过去了，好像还真没什么特殊的。可能副本任务 boss 和副本里面的难度不一样吧，毕竟解锁副本的时候一般都是1个人，难度或许有点降低。顾正阳一脸原来如此的样子，
倒也没有太大担心，大不了开荒失败，出去再组几个人回来继续刷。只是到了老一后开了怪，顾正阳并没有觉得 BOSS 有什么不同，还莫等 BOSS 第一个技能过去，顾正阳一个绞杀漩涡，如今又有了吸红吸蓝的功能，他连一个金创药都没喝，就顺利的砍倒了精英树妖。队伍里的其他3人都已经做好再来几次的准备，可是当顾正阳一开怪，他们就剩傻站着在原地喊加油的命。太快了！龙啸天傻眼，这就是欧皇的势力吗？他也太强了，这 BOSS 是假的吧？邢大春瞠目结舌，原本就在黎璎珞的威逼利诱下改成了医生，没有了疯狂输出的能力，现在看着比他们晚半年进入游戏的顾正阳如此厉害，他心里酸的像是千年醋缸。假的假的，要不你上去摸摸？黎璎珞倒是一副正阳哥哥果然很厉害，没有意料外的表情，然后看着邢大春，双手随时跃跃欲试，准备着把他推进去。我是医生，黎璎珞，不要太过分好不好？邢大春连忙后退2步，太过分了！轰！树妖稳稳落地，面前的景象开始变换，很快就进入了幻境。进入场景 CG 后，黎璎珞顿时眼眶红了。女孩子对这种感人的爱情故事向来比较敏感。8亿魔灵轰然倒塌。从副本入口到斩杀老3魔灵，黎璎珞3人觉得自己是一路飞过来的，太快了！就算是他们平时做日常的副本都没有这么快过，这可是新的50级副本啊！顾正阳是怎么做到战力如此强悍的？这就是抱大腿的感觉吗？太爽了！那一个个比自己庞大不知道多少倍的 BOSS， 竟然在攻击他的时候，血量像是瀑布一样往下落。团队作战的时候，就好像那些输出都是自己砍出来的。他竟然第一次在无需替怪，不怕 OT， 不担心被大招秒杀的情况下，顺利的度过一次副本。龙啸天吞了吞口水，看着巨大的8亿魔灵 BOSS， 突然问了出来：欧皇，你现在战力多少了？顾正阳想了想，然后打开了角色面板，战力值3000多点吧。最强剑客瞬间惊讶的道：3000多？我才刚过2000。顾班，你知道我们为了堆上1800花了多少金币吗？邢大春有一种日了狗的感觉，为什么人和人之间的差距这么大呢？顾正阳这段时间进步太快，也没注意自己和其他玩家的差距，就问道：还好吧？你们都算第一梯队玩家了，装备都进阶到哪了？日曜吗？我到10阶了。最强剑士龙啸天回道：10阶？那也很强了。你平时都在刷副本吧？黎璎珞很惊讶，他现在很努力的购买材料，但是绑定材料还有很多没有拿到，加上接连进阶失败几次，目前才刚刚到8阶。他竟然已经10阶了。顾班什么时候认识的这么厉害的玩家？若是出了排行榜，等阶最高也不过如此了吧？不对，认识顾班才是他的幸运。现在我的顾班可比第一梯队的其他玩家厉害多了。黎璎珞平日里若是碰上这样的玩家，心里肯定觉得很激动，但是现在在顾正阳的对比下，觉得这世上其他的所有人都不过如此。是啊，一整天都待在副本里，我都快成了副本怪物了。龙啸天提到副本就想哭，他为什么那么想拉着顾正阳？从一开始看他欧气满满，就整日的过来刷存在感，还不是因为自己的幸运值似乎差的不行，砸装备失败，刷副本没材料，每次都是最小掉落数量，气得他都要汽油了。但是顾正阳一个新人小号，在新手村就能触发生活职业技能树任务，这就是欧气满满啊！他一直觉得离得近怎么也能沾一点吧，没想到第一次抱大腿就抱到了这么爽的事。新副本手杀呀！他的工作室队员们还在一次次扑街的刷老一呢。听着他们讨论，顾正阳心里暗算，套装携带的技能效果和 debuff 效果都不会计算在战力值内，所以这个战力值并不算是顾正阳实力的全部。但是这个没必要往外说，3000已经足够让他们感到震撼了。好了，副本刷完了，出去吧。奖励箱子每个人都有，会根据伤害值和人品出不同的物品装备。每个人都乐颠颠的拿了箱子，出了副本。刚一出大门，顾正阳就看见了一个熟悉的人影刷新在 NPC 处，带着兔耳朵黑网袜的恶女阿珂。同时不停的有人在刷新，一整个恶人谷小队也出现了。这不是刚刚传送过来，而是在副本里灭团才会出现在这儿。看来也是没过去。他一扭头看见了顾正阳。仇人和好友之间都能看见彼此隐瞒的昵称，所以阿珂认出顾正阳很正常。他从上到下扫了一眼顾正阳的装备，看着顾正阳眼神顿时变得不一样了。他身上穿着的是啥？只听有些人说有个玩家刷到了翅膀，竟然是他。仇人见面分外眼红，恶女阿珂本身对时装就格外敏感，顾正阳之前的小丑服饰就是他一直求而不得的，刷了几天才刷来一套。可是
谁想到顾正阳紧接着又换了一套，太可气了！他可是要一直走在游戏时装最前端的。女阿珂上来就是一个旗子立在一旁。恶女阿珂向您申请 PK， 请问是否接受？无聊。顾正阳直接选择否。恶女阿珂立刻拦住顾正阳脚步，喊道：“喂，躲什么躲？你必须跟我打一架！”一旁的黎璎珞愣了，哟呵，竟然在我面前拦我正阳哥哥！大锤子一扫，将他手臂推开。你谁啊？拦我正阳哥哥干什么？黎璎珞向来嚣张跋扈，只是在顾正阳面前跟个小鹌鹑似的，哪里忍得了这个？哎，哼，怎么的？想打架呀？恶女阿珂没想到自己竟然被一个女力士拦住了，脸上冷笑，哪里怕这个？打就打，怕你？一个旗子立下，二人顿时你来我往打了起来。顾正阳捂着额头长叹无奈，现在玩游戏的女人都这么暴躁吗？这样真的不好，不好。他只想安安静静的 PVR， 为什么非得逼着我 PVP 呢？第103章，直接提升气血值。10分钟后，万妖之源副本门口，恶人谷的玩家们齐齐蹲在门口的一块大石头上，长吁短叹。顾正阳他们已经走了，但是恶女阿珂头顶上的黑线形成了乌云，气得不知所以。就在刚才，顾正阳没有挑战他，将是挨个跟他队伍里的其他玩家立旗子，所有人全被顾正阳虐了一遍。立旗子挑战是不会掉落装备，也不算恶意 PK， 战斗过程不会涉及其他玩家，所以根本不存在顾正阳是借助别人手来跟他们 PK 的情况。他是真的一个人挑翻了他们全部。又是一阵沉默。恶女阿珂和黎璎珞的 PK 赢了，可是他却一点都不高兴。走，开荒去，我们赶紧升级装备，或许以后还能追上一点。他闷头进入副本，真是太丢人了，我再也不想从副本里出来了。回到丰州城，大家已经适应了有个玩家已经拥有翅膀这样的事，所以顾正阳的存在已经被大家默默认可，不会有人再从旁边指指点点了。龙啸天已经跑回去和自己工作室的其他玩家碰面，分享开荒本攻略。黎璎珞和邢大春也被顾正阳赶去做每日，他又一次轻松下来。来到仓库管理员这里，顾正阳打开了交易面板，终于买齐材料了。刚才顾正阳非得做一遍副本任务，其实就是为了刷到日曜灵珠，这是满级副本 BOSS 掉落的，每个副本也就能掉1-2个。日曜灵珠是制作腰果青汁的必备材料，但是其他附加材料也有10几种，这是顾正阳做过的最复杂的制作产品。材料和原料一共花了足足将近300金币，绝对是目前顾正阳所有生产产品里成本最贵的。腰果青汁初次食用增加战力值100点，看着属性，顾正阳摇头苦笑，谁让他值得呀？满级后，每一个战力值的提升都是非常艰难的，因为装备等级都是限定的，想要提升只能提升装备等阶，等阶哪里是那么容易就搞定的？光是日曜灵珠，每一等级都是递进增加，到了10阶、15阶，动辄需要100-200个，每一个都代表着一个副本任务啊！您成功制作了腰果青汁，您喝下腰果青汁，获得永久增加战力值100点，您的战力值增长至3317点。呼，舒坦！腰果青汁这玩意若是拿到拍卖行，估计起拍价都得5000金币。谁让这是一种新的增加战斗力的渠道？顾正阳手里还有2颗日曜灵珠，这东西不得不去亲自刷副本才能拿到，因为是掉落绑定，无法交易的。看来明天起就要跟黎璎珞他们刷每日副本了。2颗日曜灵珠再次被顾正阳制作成了2个腰果青汁，但是没有拿出去卖，什么时候缺金币再说。顾正阳不怕别人提前做出增加战力值的饮料来，因为腰果青汁配方是具有唯一性的。谁嫌弃增加战力值的道具多？每一个增幅道具都有每一个的价值，况且他还有别的打算。配方在手又不限量，什么时候都能随意制作，不急。而后就是花纹野猪火腿，体力5秒内回到满值，战力值增加100%，限时1小时。这个火腿可是一整个的火腿，可以切片吃的那种。因为只是限时使用的食品，制作起来成本也不算大，只需要1个金币就能搞定。顾正阳背包里多的是花纹野猪后腿，没一会就制作出了10几条来。这个主要是拿到限时里去吃，应该味道不错。火腿切块炖竹笋，味道肯定不错。而且通常补充体力的食物在限时里都能做到高气血，对限时里的练武应该更有帮助。做完这些，顾正阳在日常补一些低阶道具，就到了官服时间。今天收获巨大，光是这套时装就让顾正阳满心欢喜，而且他也确定了自己已经超越第1梯队玩家，以后也可以跟黎璎珞他们一起玩了。下线前，黎璎珞还发来一条消息：顾班，待会学校见。是啊，要开学了。清晨6点，
顾正阳从床上跳起，打了一套拳，然后洗漱吃饭，打开游戏论坛，将小仙女的直播视频打开，放在一旁。他又开了个小屏幕，选择自动播放，查看论坛热帖。今天的论坛上只有2个点最热闹：一，他的这身时装图片已经被发的到处都是；二，新开的万妖之源副本。玩家还是非常疯狂的，顾正阳已经迅速看到了至少10几个攻略帖子，还都是加过金的高质量贴。当然，还是没有出现可以通关的玩家队伍，最多就是来到了老三面前，被那8亿恶魔之灵给拍的团灭。小仙女那边就是一个劲的在讲游戏里的东西。新纪元还没有开启公测，现在的玩家还都只是一小部分，大多数人只知道这个游戏，却不能玩。所以那些想玩却没抽到资格的玩家，也会整日的在游戏论坛云游戏，看见游戏里有什么变化和进展，了解的比玩家还清楚。小仙女这类型的 UP 主也在做这部分的科普工作，只是顾正阳不太感兴趣，关掉。来到厨房，顾正阳取出了一条花纹野猪火腿来，上下试探了一番，却发现下不来手。他只是个武校普通学生，哪里会做饭这种高级的事？生火腿直接切片也不能吃吧？顾正阳盯着眼前的巨大火腿，最后还是默默将它收回背包。算了，还是吃那些现成食物吧。应该跟统领大哥借个厨子。咕噜噜，青色的果汁倒入了冰块上，泛起了粘稠的波纹，清甜的香味蔓延。顾正阳拿起腰果青汁一饮而尽，感受着体内的变化。突然，他觉得一股强烈气血忽然冲击经脉，皮肤筋膜像是多了一股子强韧光泽，再一次淬炼起来。之前的一些粗糙之地都被磨合平整，更加顺滑。打开提现系统的现实角色面板一看，原本250点的气血竟然增加了100点，偏偏等级还没有变化，依旧是3阶武者巅峰。以系统进阶后10万块才可增加1点气血来算，这杯腰果青汁直接给自己省了1个亿啊！而且这等于直接增加了同阶武者之中顾正阳实力的宽度，而不是自顾自的往前升级。同样2个3阶武者巅峰，正常都应该只有250点气血，顾正阳比人家多出100点气血来，简直太不可思议了。第104章开学见面礼。早上7点，顾正阳给楼上那几个憨货送了几只烤兔，拒绝了蛮山要开车送他的请求，让他们别在小区里闹事，赶快盯着俱乐部那边的事情进展，就轻快地踩上自行车前往学校。开学了呀！顾正阳脱离了学校半年，现在再重新开始学生生涯，还有一点点的小不适应。最起码的8点上课，他得7点半到校，这种被规定的时间点就让他有些反感。不过想到学校里的各种便利，顾正阳觉得还是可以忍受的。上一次使用学校重力室的时候，他就已经将自己的行李全都搬过去了，这次只要人过去上课就行。一开学就只有周末才能回家，但是现在家里没有爸爸妈妈，顾正阳还是很喜欢住校，更有人气儿。一想到半年没见过自己那几个哥们，他还有点激动。顾正阳同宿舍的3个兄弟，他最大，萧军最小，老二叫周岩，老三叫张超。老二老三都是普通人家庭，是靠10万1颗的淬体丹吃过来考的武校。顾正阳和萧俊是武者家庭，相对来说还算比他们家况好些，但是武者家庭最大的雷都被他们2个踩了。顾正阳父母双亡，萧军老爸一直病了半年多。比起他们这种情况，周岩和张超都算好的。平日里修行资源是少了些，若是他们不努力，全都得靠父母努力工作来用联邦币换取资源。但是能和家人们幸福的生活在一起，有什么比这个更重要呢？刚开学的时候，周岩和张超一度非常羡慕顾正阳和萧俊，而只是1个学期，这种羡慕就反了过来。尤其是到最后，顾正阳的离开让他们都心酸不已。武校门口，大家都在拿着行李重新入校，家长学生乱作一团，这种热闹气氛让顾正阳觉得温暖许多。他一回到宿舍，发现所有人竟然全都到齐了。周岩戴着眼镜正在整理自己的床铺，张超上蹿下跳的和萧军闹着玩，大家都很默契的看着已经铺好床铺的顾正阳床位。老大要回来了，不会是有新人来了吧？当然不会，顾班肯定已经恢复学籍了。萧军是知道顾正阳恢复学籍的事，但是就憋着不说，看着这2个货在那边猜。顾正阳一进门，3个人同时望向门口，瞬间炸窝了。啊，顾班，我就知道是你回来了。我呀，快，萧军关门，千万别让他跑了。4人闹作一团，顾正阳被压在底下，差点喘不过气来。停，好了，半条命没了。顾班，你可算回来了，奴家等得你望眼欲穿呀。萧俊娇俏着捏着兰花指，顾正阳顿时鸡皮疙瘩起了一身。赵超一脚踹出，滚！哎呦，儿子敢踢你爹！看长！2人闹得不行，
周岩笑着坐起来，问道：“顾班，你怎么恢复的学籍？家里的事周转过来了？”周岩要比他们沉稳多了，不像那两个二货，凑在一起就只会恶搞。周转好了，我回来了。顾正阳细细打量，突然笑道：“嘿，一阶武者了，突破了。”周岩用力点头，就在秘境里突破的。我很努力。好样的，送你点东西。顾正阳拉过自己的背包，取出了一瓶初阶金疮药。这是什么？疗伤用的。我看你身上沉积伤有点多，喝了它，很快就好了。药剂很贵吧？顾班，你现在情况那么特殊，还给我这东西干嘛？我不能要。周岩连忙拒绝，他是受了很多伤，为了从见习晋升，他几乎没日没夜的训练，气血是提上来了，但是许多淤青已经留在了经脉里，时间久了就会影响下次进阶。可是顾正阳家中情况谁都看在眼里，哪里能收这么贵重的东西？好的疗伤药，一个试管都要几万块，这礼物太重了，拿着吧，不是值钱的东西，我自己做的。喂，你俩也来，给你们点见面礼。初级金疮药恢复效果很好，只是需要时间消化。可是那是在游戏里随时进入战斗的情况下，在现实里，这种几分钟的消化时间等同于无。萧俊是知道内情的，他连忙接过来。他在游戏里搬砖半年了，一眼就看出这包装来，正是熟悉的初级金疮药。不过，类似物品包装商品城和批发网站上一堆堆的，并不是什么特别的物件。谢谢老大，这跟给我爸治病的那种药是不是一样的？效果差一些，但是差不多。老板大气。萧军美滋滋的一口干，顿时瞪圆了眼睛。哪个武者身上没有一些淤青、跌打损伤之类的旧疾？喝完这瓶药，竟然全都消失了。他使劲地按着自己膝盖上的一处淤青，一点都不痛了。这效果也太好了吧！这时，在一旁观看的张超已经一口闷下。突然，他惊喜的道：“我突破了！”见习屏障被迅速打破，落后的张超也进入了一阶武者的门槛。恭喜老三！快让我偷个桃！你那里突破了没？萧俊，你个伪娘，我打！哎呦，你什么时候也进阶了？藏得够深啊！楼上双人宿舍间，听着楼下传来的笑闹声和邢大春同寝室的东联邦总司令雷霆家族的雷氏旁支雷云龙，攥紧了自己的拳头，看向对面老神在在的邢大春。大春，顾正阳回来了。邢大春不在意的点点头。他不仅知道顾正阳回来了，还知道他已经在游戏里变成了个大扑棱蛾子。羡慕嫉妒这种东西，一旦变成了遥不可及的追求，就立刻消失了。他邢大春服气了，不服气怎样？人家在哪都能混得风生水起，他只能甘拜下风。你怎么能无动于衷呢？他一回来，新学期的班长名额就出现了竞争对手了呀。马上就要开学小测试，测试第1名才能重新得到班长位置。别的不说，班长位置每学年会多增加10个学分啊！你就一点都不想争取吗？邢大春继续整理东西，抬头道：“如果你听劝，那就不要想那些有的没的。顾正阳回来，我依旧继续当我的体委，有一个学分算一个，我不争，我要争。武者一途，以命破万历。既然你不争班长位置，那么这次我一定能赢。”邢大春抽了抽嘴角冷笑，最后叹气：“随便吧，爱怎么争怎么争，我吃饭去了。”轰！一股气血腾然从雷云龙身上爆发。邢大春有些吃惊地望着他，问道：“你进入2阶了？巅峰？我已经2阶巅峰了。我就不信顾正阳还有什么本钱跟我争。”邢大春沉下眉头，看来雷家就算是旁支子孙，也要比他这种地方性的家族底气足啊。他现在也不过刚刚1阶巅峰，进入2阶还遥不可及。可是雷云龙竟然已经超过了自己3个等级，成了2阶巅峰，资源和天分当真缺一不可。顾正阳本来就耽误了半年没上课，现在看来还想继续当班长的话，恐怕悬了。第105章，开学要测试。你说什么？雷云龙已经2阶巅峰了，他还想在测试上争第1名。邢大春偷偷给女生宿舍的黎璎珞打了电话，黎璎珞顿时气得跺脚。雷云龙向来嚣张，但是他不知道他竟然偷偷晋级了2阶巅峰。明明期末测试的时候他还不显山不露水的说自己刚刚进入1阶，他一直在隐藏实力。这个小破地方有什么可隐藏的？顾正阳本来就家里父母双亡，身边资源少到可怜，要不是在烧烤上做出了成绩，将炙烤野兔模拟出来，他都赚不到钱来重新恢复学籍。雷云龙竟然还如此强势，他抽什么风？只是一个班长，10学分而已，他雷家资源那么多，只当跟顾正阳抢这么点东西吗？我知道了，只是这件事没办法，开学测试各凭本事，我们也只能盼着顾正阳不那么难过了。
黎璎珞无奈地说。他可没想过顾正阳会有超越雷云龙的实力。2阶巅峰啊！他们才都是刚上武校1年的新生，在期末秘境测试的时候，能从见习武者进阶到1阶武者，已经算是提升很快了。谁能想到雷云龙已经2阶巅峰了？差距太大了。难道他们景云氏雷家和雷秦家族又多了些联系？还是景云氏上层有了什么变化？雷家要插手景云氏内政，才开始培养景云氏的血脉分支。作为大家族子女，黎璎珞瞬间就想到了许许多多的东西。这事还得家族里面派人去打探消息和分析缘由。于是他直接将消息发给了王管家。他自己想破脑袋也想不出个子丑。测试上午就会进行，也来不及做什么应对了。你做做准备吧。哎，该上课了。黎璎珞挂断电话，又拿起想给顾正阳发条信息，但是最后还是删掉了。想了想，他还是编辑了几个字发出去：小心雷云龙。顾正阳看着黎璎珞发来的消息，摸不到头脑。雷云龙的身份大家都知道，总司令雷秦的旁系支脉，姓雷的大多数都跟雷秦有点瓜葛。他怎么了？想对我不利？一旁周延道：老大，一会测试名额将会决定今年的班长人选，加油呀！重新拿到班长之位。班长而已，我们老大才不在乎呢，是吧？张超笑嘻嘻地说，将一丝担忧压下。他知道顾正阳家里情况，半年没上课了，怎么追上其他同学？拿到班长位置不容易，每学期的10个学分哪那么好拿？谁都惦记着。10个学分最起码能买10个淬体弹，在校外可就是价值100万的物资，还买不着。没关系，我也没想继续当班长。顾正阳恢复学籍为的是明朗武者路，还有让老师引导一下他的成长方向。往小了说，更是为了自己在社会上的安全着想。武校学生住在武校里，是不会有人偷偷摸到你家丢炸弹的。至于一个班级里的什么班长体委的这种小职称，他早就不在意了。学分再多又能怎样？重力士一会就烧光，还不如多积攒实力，下秘境，和秘境里的魔兽斗，和人斗，和天斗合的斗，这才能磨练不屈意识。小小班级里的武校学生看不上眼。再说以他武者3阶巅峰的水准，高年级的老师怕也不过如此了。武校3年能升入2阶就可毕业，而达到4阶水准毕业可以直接进入联邦军或者秘境军团，就连联邦都会放下大量资源来重点培养。通常武校里的老师普遍实力都在4阶以下，顾正阳在武校里就以现在的实力也可以横着走了。萧军嘿嘿笑着不说话。缺钱？缺资源？他可是见识过顾正阳那一屋子的货物，还帮忙发了1天的货，那满是气血的炙烤野兔，平日里他们这些穷学生连1次都不舍得吃。顾正阳可不缺啊。这些都不说，就顾正阳那一手治疗魔灵之伤的本事，养他自己练武已经绰绰有余。自己老爹现在已经快要恢复实力了，要不是黑甲虫秘境突然被封锁，他还跃跃欲试要下秘境养家糊口呢。不过顾正阳自己不说，萧军也不提。顾正阳刚才给每个人发的小礼物都价值2-3万联邦币，显然他已经不在乎这些了。等着看这2个获发现顾正阳秘密时候的笑话吧，他们的表情一定很精彩。走吧，快上课了，一会杨卓老师就该催了。521班，顾正阳的出现显然让班级里面小小的轰乱了一下。邢大春没有上杆子凑热闹，心里颇不服气，他怎么每次出现都能吸引住所有人眼球？黎璎珞只是笑眯眯的托腮看着他，脸上的喜欢之情从来不屑于掩藏，当然还时不时瞪几眼其他的女同学。哼，都过来看什么看？古班是我一个人的。杨卓老师很快走了过来，他拿着名册点名，然后跟顾正阳挑了挑头，算是打了个招呼。同学们都跟我去试炼场集合，今天没别的任务，摸底测评。说完就带头走了出去。同学们无奈的从后面跟着，小声道：又测评？期末不刚测评过吗？哎呦，我肚子疼。肚子疼你也得去，我们暑假才放了半个月，太短了。杨老师，能不能跟学校提意见，让我们继续休息啊？想得美，这是景云市统领府那边直接吩咐的开学，你以为学校老师愿意跟你一起上课呀？雷云龙站在人群之中，望着被人簇拥着走向杨卓老师顾正阳，握紧了拳头。他看了一眼不争气的邢大春，心里满是烦躁。邢大春这个棒槌，往常一直都是和他一起针对顾正阳的，这学期开学不知道吃错了什么药，竟然不跟自己一起挤兑他了。算了，就算我一个人战斗，我也要打败他。你一直都不是我的对手，我今天一定要打败你。雷云龙身边的小弟们也都含恨瞪着顾正阳，若不是顾正阳，他们在假期里面能老是被雷云龙拉来试炼吗？
那一拳拳砸在身上疼着呢。雷云龙也真是的，自己想打败顾正阳，直接找他，找我们试炼干什么玩意？越级碾压，能练出个毛线啊！第106章差距。现在测试开始，每2个人一组，赢的人进阶下一组。杨卓老师站在操场上，望着自己班级里的68个同学，心里满腹欢喜。虽然教育部临时决定开课，却正好将他手上迎新的工作给交了出去，让一批新老师来焦头烂额。他只需要上课就好了，还是不错的。武校的操场上，现在每个班级都在新学年的测试，这并不是学校性质的，都是以班级为单位，各自比斗。班级第1名自动升为班长，更多的是给班主任一个教学指导，摸一下自己班级的同学都什么实力。每年都会有4次摸底，开学和期末各2次，若是成绩都无进展，超过3次将会被劝退。老规矩大家都清楚，开始吧。顾正阳的对手是上次期末最后1名于小卓，这明显是来自杨卓老师的善意帮忙。于小卓是个有些羞涩的女孩，她见到顾正阳，脸顿时红的像是擦了粉。顾班，好久不见，欢迎回来。谢谢。来吧。虽说面容羞涩，但是于小卓的攻击却很犀利。顾正阳装作不敌，跟他小心翼翼地对抗几招，你来我往打了几个回合，见有人分出胜负了，他才轻轻一撞手肘，将于小卓推了出去。于小卓不气反笑，能够感受到顾正阳招式之间的谦让，连忙道：顾班，谢谢你陪我练了几招。不客气。下一个。68人变成34个。顾正阳依旧拿捏着力量，生怕把自己的同学伤到。几分钟后，邢大春站在了顾正阳对面，还莫等顾正阳动手，邢大春突然道：我认输。李璎珞一脸孺子可教的表情，点点头，让顾正阳哭笑不得。哼，邢大春，邢家到你这里算是完了。雷云龙在旁观站，本还想着能够看顾正阳一招办事，但是顾正阳明显放水的给对手喂了几招，就赢了比赛，心里越发深沉。顾正阳还是有点本事的，原本还以为邢大春能够跟他好好打几下，邢大春竟然认输了，这简直不是他性格，所以忍不住出口挤兑2句。邢大春冷笑，姓雷的积点口德，一会你就知道了。雷云龙似乎已经等不及一个个的上前对阵，直接喊道：顾正阳，我今天要挑战你。瞬间班级的所有同学看过来，杨卓老师脸上阴沉，他没想到顾正阳还有实力能够打败一半同学，更没想到顾正阳被雷云龙给盯上了，这不合规矩。你们杨卓老师自然是有些偏袒顾正阳的，他刚想说什么，却让顾正阳打断。好，来吧。看着雷云龙气势汹汹的样子，顾正阳仿佛看见了一个攥着拳头的幼儿园小朋友，这样的少年感好像在自己身上已经消失了，眼前犹如闪回般闪过那些被自己杀死的武者面孔。顾正阳深吸口气，战斗多了对人还是有很大影响的，千万不要将这种负面情绪发泄在自己同学身上。我一会该怎么打呢？顾正阳正想着，雷云龙已经起身冲来，在他移动气血爆发之后，杨卓脸色大变。2阶巅峰？雷云龙什么时候晋升到2阶？期末测试的时候他不才刚入1阶吗？2阶？雷云龙是不是2阶了？太强了吧！我以前一直以为顾班是最强的，没想到雷云龙也起飞了。顾班小心啊，隐藏实力，雷云龙太阴险了。在同学们眼里动作敏捷，气血勃发，犹如一头气势汹汹的狮子一般冲过来的雷云龙，在顾正阳的眼中动作慢得像是慢镜头，满山都能一脚踩死他。嗡！顾正阳只是原地站着，突然击出一掌，气血瞬间喷发，凝聚掌心。雷云龙冲过来的一刹那，2人气血接触，瞬间雷云龙的表情就变了。咔嚓！雷云龙的手臂突然传来骨折声响，他惨叫着被击飞了出去。啊！救命！老师救命！快传校医！寂静！全班级的同学都安静了下来。只见雷云龙抱着受伤的手臂在地上来回打滚，惨嚎传遍操场。隔壁班的同学们也被吸引了过来，只是碍于各个班级班主任的管理，没有围观。只是一掌，顾正阳还没有怎么反击，雷云龙攻击他，竟然自己受到了巨大的伤害反弹。顾正阳到底什么实力了？怎么会连2阶巅峰的雷云龙都无法进得他身？刚才第一个和顾正阳测试的于小卓顿时面容惨白，这才知道顾正阳到底有多照顾他。要是顾正阳把刚才对付雷云龙的这个劲头拿出1分，他今天就得比雷云龙受的伤还重。看着雷云龙痛得满地打滚，杨卓这才反应过来，连忙打开通讯器喊校医。校医就在场外备着，赶忙跑了过来。顾正阳已经拿了一瓶药水拧开，往他的伤口处淋。
不要乱动，一会就好。你要干什么？别给我乱用药，到处都是监控，我还能有什么坏心思？这是治疗药剂，我有证书的。顾正阳念叨着，扣上药瓶瓶盖。哼，只是骨折，一点点就够了，一滴也不会多给他。毕竟是同学之间的测试，别管这雷云龙有什么心思，没有动用下三滥，用真本事比斗，就算可以。顾正阳在心态上已经不是学生了，这种小打小斗，学校里的小心思一点都不在意。你，雷云龙看着自己破出皮肤的骨头再次愈合，瞪圆了眼睛。这什么药？怎么这么好用？顾正阳，你这样，谢谢。雷云龙刚想问，但是还是收了口。这样效果的药，顾正阳说给他用就给他用了，倒是胸怀真大。所以红着脸，雷云龙还是憋出了谢谢两个字来。我不如你，怪不得邢大春这次这么老实，我服了。顾正阳无所谓的笑了笑。有啥的，2个铜板1瓶的药，我还只给你用了几滴，这都是看在杨卓老师的份上，不然测试闹出乱子，杨卓老师也不好跟上级交代。第107章，一个不留全开除。邢大春哼哼唧唧的撇过头，就知道是这样。顾正阳这货仙儿黑着呢，再跟他对着干，这不是给自己找不痛快。半个小时后，测试结束，顾正阳当然就是当之无愧的班级第一。这个测试结果大家也是服气的，仿佛想到了1年前刚入校的时候，一群连气血都没有触动的小萌新被他惨虐的情景。果然，你顾班长还是你顾班长，哪怕人家已经休学半学期，依旧能吊打所有人，连2阶巅峰的雷云龙都不是他的对手。顾正阳现在气血当真是深不可测。杨卓在一旁看了全过程，心下震惊。他是知道顾正阳假期来学校里借重力士，他的苦修杨卓老师看在心里。但是2阶巅峰都被顾正阳打败了，他现在什么等级？3阶了吗？太夸张了吧！杨卓顿时想到了原定于12月份的联邦武校学生大赛，这次提前开学，武校大比肯定也要提前。顾正阳若是能拿到前3名，不，哪怕是前10名，大赛获得的奖励就能够他安安生生的读完武校了。测试结束后，老师宣布接下来的课程表。今天下午就是一些发书、选修课之类的杂事，没有课。顾正阳跑到办公室请了假，还叫杨卓老师好好一阵安抚，让他戒骄戒躁，努力修炼。顾正阳笑着应答，心想以后请假的日子可能越来越多，老师说的当然要全都听进去。再说武校学生请假的真心不少，会2把刷子就会在社会上找些差事。武者意图全靠金钱堆积，培养气血，不努力赚钱，那才不是一个正常武者。所以只是10几分钟的功夫，学校里几乎空了一半，能找活干的全都出去赚钱了，甚至下一顿器械摊的钱还没有呢，哪有心情在学校浪费时间？骑着自行车，顾正阳快速的离开了学校，前往统领府。他走了没一会，黎璎珞就跑过来找他，却扑了个空。小丫头跺着脚气的不行，但是一想到顾正阳要是真老老实实在学校待着，还不是他性格，就丧气的叹了口气。是啊，顾班没了父母，当然要自己寻出路。以后他白天上课可没法去卖烧烤了，肯定会过得很艰难吧。生活艰难，顾正阳正低头看了一眼自己的通讯器，上面7个亿的联邦币安安静静的躺着。顾正阳之前给了蛮山1个亿和许多材料，手上这些钱又够他挥霍一阵。统领府外，顾正阳将自行车停下，很快就被放行。统领大人今日不在，迎接顾正阳的是第9大队队长徐凯旋。小兄弟，你可来了，我们盼星星盼月亮的等你呢。徐凯旋上来拍了拍顾正阳肩膀，心中非常愉悦。他的魔灵影疾被顾正阳驱除，今天顾正阳是来回诊的，伤口好不好他们心里都清楚，已经没事了。但是顾正阳碍于统领大人的面子，还是回来看看放心。来到楼下手术室，徐凯旋、彭若玉、孟雨还有黄一平一字排开，将伤口亮出来，叫顾正阳仔细查看。顾正阳点点头，将刚才给雷云龙滴了几滴的低阶金疮药拿出来，用棉签擦拭，又给他们擦了一遍。这次能够确保伤口万无一失。好了，恭喜几位大哥，小兄弟，真是太谢谢你了，真不知道该怎么感激你。小事，走吧，上去说。关于猎犬俱乐部的事，统领大人已经做了安排，我这就带你去看看。顾正阳这么急匆匆走来，自然也是有打听一下猎犬俱乐部如何解决的心思。徐凯旋来到办公室，将几份合约递给了顾正阳。这里是猎犬俱乐部赔偿蛮山黑甲虫俱乐部的文书，还有治疗黑甲虫俱乐部其他成员的伤残补偿。由于猎犬俱乐部的老板汪仙腾故意伤人又逃逸，他的骨干也一个都找不回来，法定没收其财产，补偿你们损失。这些合同看一遍，签上名字。对了，
让蛮山签，然后猎犬俱乐部的财产就是你们的了。顾正阳长舒口气，笑了笑，多谢。失踪逃逸，以后再也找不到他了。从统领府出来，顾正阳就将蛮山喊了过去，让他跟徐凯旋交接这些手续，自己则先行一步，带着马全和王壮山来到了猎犬俱乐部的办公楼。这栋小楼就距离黑甲虫俱乐部就只500多米远，一条街，但是外形建筑可要甩黑甲虫几条街。猎犬俱乐部现在在册一街以上武者就足有100多人，建筑更是足有5层楼高，里面富丽堂皇，比黑甲虫俱乐部气派多了。当然高层都不见了，2阶以上的10个武者全都跟着汪仙腾一起逃跑了。只是当顾正阳迈入俱乐部大门的时候，发现里面一个武者都没有，只有一个门卫大爷在那病怏怏的坐着，看起来有气无力的，下一秒就得睡着一样。谁啊？俱乐部老板跑了，最近不办公，有事回头联系吧。啊！老大爷还有点老花眼，望着进来的人，连忙拒之门外。顾正阳心头一沉，猎犬俱乐部补偿给黑甲虫俱乐部这件事，应该他们内部早就知道才对，但是现在一个人都没有，这是什么意思啊？拒绝合并吗？老板，我们怎么办？马全和王壮山脑子不够用，也没想过来这里一个人也看不着。要知道，武者俱乐部，武者本身才是一种资源和财富，合并时候看的更多是武者的面子，而手头的武者资源更是决定一个俱乐部的规模。他们这样避而不见，就是不想并入黑甲虫，还不敢违约，毕竟他们的合约都是签在俱乐部名下的。黑甲虫俱乐部一直名声不好，又排名最末，显然他们觉得进入黑甲虫就亏了。顾正阳面无表情想了片刻，然后直接走出了大门，回头跟蛮山说，今天没来的武者全都解约，全开除。老板，那我们这俱乐部就成了空壳子了。马全连忙道，就是这样，俱乐部有我们10几个人足够了，以前老人一个不留。哼，那么容易进入我开的俱乐部？想得美。第108章交易解约。为什么解约？我要把合同留在俱乐部，等老大回来。在俱乐部一条街的巷子后头，细脚趾酒吧里传来了一道粗里粗气的声音。不同于夜晚的喧扰，这里的白天也出现了一种额外的小资情调。只是坐在原木桌椅上的几个人将整个氛围破坏得一塌糊涂，空气中传来了呛人的烟丝味道。5人坐在圆桌边，其中一个寸头男的通讯器亮着，一张解约书漂浮在空中。在他对面，一个体型可以跟蛮山媲美的人站了起来，口水差点喷到寸头男脸上。签合同？你知道老大去哪了吗？寸头男身边是一个金发美女，看起来年龄不大，却衣着暴露，身上带着羊头纹身。他轻蔑地扫了一眼健壮男，眼睛都快要翻上了天。不知道。壮汉瓮声瓮气坐下，显得有些低落。老大肯定是出事了，那天明明说过去教训一下蛮山那个家伙，但是一去不回。我们各自做打算吧。寸头男将身上挂着猎犬俱乐部的标志摘下，放在了圆桌上。你的意思是解约？壮汉有些不服气，攥着拳头，眉头隐约皱成一团。那俱乐部之前欠我们的钱怎么办？壮汉一脚踹飞旁边的空置圆凳，气得快要炸了。就当打水漂吧。唉。青铜剑俱乐部老板闵金城，厮杀者俱乐部老板甘耀昌，2人此时正在甘耀昌的城外射击场内举着枪支，乒乒乓乓的射击。一阵枪响，2人同时停下枪支，将东西丢给身边的长腿美女，然后笑着回到了休息室。统领府那边有说什么吗？甘耀昌擦了把脸，问向闵金城。我们的线人说统领并没有想要清理俱乐部一条街的意愿，猎犬俱乐部只是个意外。闵金城笑眯眯的回答。意外？因为猎犬俱乐部动了城主的人，黑甲虫俱乐部的蛮山。是，我怎么不记得蛮山有什么特殊的？那小子不就是一个打杂工的吗？甘耀昌还记得那个个子很高，像个塔一样的光头，过来帮忙的时候每次都很便宜。黑甲虫俱乐部被封当天，有人碰见蛮山从里面出来，可能是那天和城主有了交集吧。仔细观察点，这段时间行事干净些，别让城主抓住把柄。我知道。俱乐部产权事宜，顾正阳都不打算过问。这个俱乐部明明就是蛮山的，跟他有什么关系呢？他此刻走在南市俱乐部一条街上，望着大大小小的俱乐部门面，只是无意义的逛着。走到2家最气派的门店面前，他驻足停了一会，然后就往前溜达而去。厮杀者和青铜剑这2家老牌俱乐部，还是街上最难啃的骨头。里面的武者相比较而言，确实是等阶都比较高的。先让你们好好活一阵子，该对刀锋俱乐部下手了。当然，刀锋俱乐部虽说仅次于厮杀者和青铜剑，但是老板管一飞依旧不好对付。
猎犬俱乐部算是男士比较小型的，只比黑甲虫大一些。管一飞那边已经算是中型俱乐部，在册武者都有500多人，显然不可能像是汪仙腾这边好对付。摸清楚讯息，再好好计划吧。顾正阳看了眼提现系统上面的仆从页面，除了蛮山，其他的8个人不是1阶就是2阶。看着这几个人的实力，顾正阳觉得脑袋都大了。就这么1阶2阶的，什么时候才能帮上忙？看来收人计划就提上日程了，多准备几个项圈才行。顾正阳先生，好久不见。一个声音响起，顾正阳扭头一瞧，就见右侧的西门药房外，戴着墨镜的西门星灿正笑呵呵地看着他。西门二少爷还真是闲，怎么哪里都能看见你？顾正阳仔细一瞧，就见西门星灿背后，一个穿着白色连衣裙的女孩正缩头缩脑地往外看，看起来颇为胆小，样貌怎么感觉有些熟悉？肯定是错觉。西门家的人，顾正阳只认识西门星灿一个，应该是2人长相有些相似的是吧？你治愈魔灵之伤的药，能卖我一些吗？西门星灿语出惊人，顾正阳笑了。西门家果然消息灵通，怎么还想研究一下我的制药配方？面对顾正阳的讽刺，西门星灿没说话，戴着墨镜的脸上看不出神色。行吧，我愿意卖给你，不过我不要钱。不要钱？西门二少爷应该知道治愈魔灵之伤的重要性，我的要求也不过分，帮我提供点资料。什么资料？等我需要的时候会告诉你。这样可不行，朋友，你的交易范围也太广了。到时你若是需要西门家族上下所有武者的资料，我难道也要给你？我可以保证，我的要求和你的利益与安全无关。我有一些事情要做，只是需要你在关键时刻帮我一把。顾正阳不知道西门家和刀锋俱乐部有没有生意往来，关系如何，所以只能将要求提得模糊一些。如果刀锋俱乐部那条路走不通，他可以换一个。高级金创药地位自然非常重要，西门星灿这种研究狂魔必定会答应，只是他能不能研究出配方，谁管呢？游戏里的药水怎么可能会在成分上有体现？只是因为它附加了属性，所以西门星灿怎么研究也不会研究明白金创药的配方原理，本就不是一个次元的产物，左右就是提供一些金创药，拿这种空头钞票来换取点利益，顾正阳并不觉得亏。西门家族势力强大，不是任何一家俱乐部能媲美的，倒是让他帮忙提供一些管一飞的刀锋俱乐部的摸底信息，无关痛痒。好，我答应你，不过如果你的条件涉及无辜，我有权利拒绝。自然。顾正阳随手从口袋里提现了一个高级金创药，随随便便就丢了过去，吓得西门星灿赶忙用手接住，差点掉在地上摔碎。老兄，你太随意了吧，我有的是。西门星灿弯腰护住药水的时候，他身后的女孩就露出真容来。在这一刻，他甚至有些彷徨失措，低头想要躲在柱子后头，看起来极度缺乏安全感，胆小害羞，颇为内向。顾正阳看到了他的正脸，顿时惊住了，终于知道了自己见他后感到熟悉的源头。一个名字脱口出，恶女阿珂。第109章，西门佳宜的自闭症。啊！听到顾正阳这么喊，那个女孩顿时蹲下来，将头埋了起来。这也太害羞了吧？怎么跟网游里面的完全不一样？女阿珂不应该就是个女流氓吗？看她的反应，完全不像是那个女人啊。西门星灿扑哧一乐，然后笑道：“没想到你还认识我家小妹，佳宜在游戏里的威名远播呀。”恶女阿珂，也就是西门佳宜，闷闷的声音传来：“别说了，二哥。”他一边说，还一边蹲着往门里面走，那样子活像只不敢见人的螃蟹。你可知道我是谁？顾正阳走到他面前，笑眯眯的说道。当然，换来的只是沉默。这女孩看来一点都不敢跟陌生人说话。顾正阳一蹲下来看着她，她虽然没抬头，却也感受到了温度，于是缩起来，瑟瑟发抖。我妹妹比较自闭，你还是离她远一点比较好。西门星灿站在身后说着，似乎并不为自己的妹妹感到担心。在游戏里可不是这样啊。顾正阳咧嘴笑道：“追着我杀，凶得很。”恶女阿珂一听这话，顿时猛抬头，她直勾勾地看着顾正阳，突然开口问道：“你是直面灿阳？”顾正阳只是微笑，没有承认也没有否认，反而站起身来。有趣，恶女阿珂在现实里竟然是个自闭乖乖女，这反差真是大啊。西门星灿一脸吃惊地看着顾正阳，小妹从来不跟外人说话，连家里的佣人都只会用手比划着说，今天怎么会跟顾正阳开口了？但是他很快收敛了自己的诧异，不想让顾正阳看出来。平静了一下心情，他对顾正阳道：“家里比较宠溺他，在游戏里给他请了一些人陪玩，确实玩得挺凶。要是什么地方惹到了你，还请见谅。”
顾正阳笑着摇头，都是小事，反正他也打不过我。行了，西门二少爷，我还有事，再会。顾正阳说完，简单的跟西门星灿再见，就想离开。这时却发现一只小手从背后拉住了他的衬衫。只见西门佳宜的脸红的像是烧透的虾子，用蚊子嗡嗡一般大小的声音说道：我想请你吃顿饭，可以吗？什么？顾正阳没有听清。西门佳宜突然闭着眼睛喊道：我想请你吃饭。说完闷头就往西门药房里跑去，羞的脸都要滴血了，差点撞在旋转玻璃门上。顾正阳有些意外，在游戏里他们俩可是见面就杀的仇敌，恶女阿珂竟然要请直面灿阳吃饭，怎么可能？为什么？还没等顾正阳开口，西门星灿突然严肃的道：请你答应他，拜托。顾正阳，有些事刚才不太好说，现在我可以告诉你了，我妹妹有严重的自闭症，她很少和外人接触，你是我这么多年来碰到的第一个她愿意接触和聊天的人，请你务必帮帮我，这里是一个哥哥的请求，没有任何目的和交易，希望你能同意。西门星灿竟然弯下腰来，带着希冀的目光看着顾正阳。半个小时后，南市一处高档酒楼。自闭症吗？顾正阳望着面前的女孩，仔细的端详，还真是看不出来啊。她有着漆黑的带点自然卷的头发，皮肤很白皙，眼睛特别大，没有化妆，只穿着浅蓝色的长裙，微卷的头发披散着，有些娇俏可爱。若不是那双眼睛很有特色，顾正阳根本没有认出她来。这种感觉就像是夜店少女突然卸了烟熏妆，焕然一新坐在了你面前。顾正阳觉得很新奇，他坦然地坐着，西门佳宜却拘谨的快要将自己的连衣裙抠出洞来。连衣裙上那昂贵的 logo， 顾正阳只在广告上见过，这么好的衣服抠坏了怪可惜的。你就想一直沉默到吃完饭吗？桌面上摆了很多好东西，顾正阳夹了几口，觉得兴趣了，就拿起餐巾擦擦嘴。西门佳宜立刻红了脸，那速度像是往一个透明器皿里倒入红酒，红的速度让顾正阳吃惊。我不知道说什么。他继续低头搓衣角，使劲搓衣角。今天为什么出现在这儿？顾正阳憋了半天，总算想起了一个话题。这个总能说说吧。二哥，带我出来拿药。我每天得吃药。西门佳宜断断续续地说着，好像一边说一边在脑海里构思怎么将这几个词组成句子。从小就这样吗？西门佳宜低头，然后猛点。你能看着我吗？西门佳宜偷偷往上翻眼皮，然后立刻缩了回去。看来这已经是他的极限了。顾正阳盯着他的脚尖，他那嫩白的脚趾头一直都对着门口的方向，好像尝试着如何瞬间逃离，还真是警惕的要命。你和游戏里完全不一样，在游戏里就像个小太妹。顾正阳扑哧一乐，看着他的样子，这种现实和网游里的反差实在是太有意思了。西门佳宜眨着眼，尝试着说什么，最后我了半天，还是将字吞了下去。顾正阳笑着说道：其实挺好的，你有了尝试和人交流的欲望，以后要加油哦。西门佳宜听了这句话，眼眶汪出了泪花，破天荒地抬起头看向他，且超过了3秒钟，然后猛点头。一顿没滋没味的晚饭吃完，顾正阳多了个通讯器好友。怎么也想不到，恶女阿珂竟然是西门家3小姐，还是个自闭症患者。返回学校的时候，西门星灿给他发了一大堆感激的话，就差想把自家老妹儿打包送上顾正阳家里来。顾正阳叹气关掉通讯器，到了宿舍，几个舍友都不在，还有10分钟下课。这时通讯器又响起，是蛮山的电话。老板，事情都处理完了，以后猎犬俱乐部的房产都归我们了，但是他们街面上还有一个商铺被统领府收走了，只留了一个店面。顾正阳心里嘟囔，杨国卫看起来浓眉大眼的，心眼里也够黑的呀，这等于借着黑甲虫俱乐部的手也捞了一半的好处。不过这样也才能让他放心，等于他们站在了同一艘船上。要是分文不收，这件事就成了黑甲虫俱乐部的把柄，反而不好。是，蛮山应声，可以，手续都办完，就安心入住吧。到这里猎犬俱乐部就算彻底消失了，顾正阳心里舒服一些。那原来的房子，蛮山还惦记他那个2层小楼。随你，想要扩大俱乐部就修了，不想扩就卖。顾正阳现在最不缺的就是联邦币，而且光是昨天跟蛮山去秘境里杀的赤焰地龙钱，就足够他修几栋房子了。第110章，求助又一例魔灵感染。顾正阳本来想打开论坛看一眼，打发时间，等着哥几个回来聊聊天，毕竟许久没见面了，也很想他们。可是突然他微微侧过头，感应到了什么。在顾正阳宿舍的门口，
多了一个穿着黑色呢子大衣的男人。这种炎炎夏日穿成这样，着实古怪。顾正阳转过身看向他，对方先行开口：“就是你打败了我家少爷吗？”没完没了了。顾正阳皱起眉头，雷家势力庞大，家族支脉也多，但是也不至于学校里的一个小测试也来找个人警告一番吧。顾正阳气血运起，正要迎上前去打将一番，免得让雷云龙以为自己是好欺负的。那穿黑呢子大衣的男人却连忙道：“先生误会了，在下是来求药的。”求药？一口一个先生少爷的，这人说话好古怪。在下乃是锦云市雷家供奉徐多乐，听少爷说您手头有恢复外伤的神药，特来求药。徐多乐说话古声古气，却很客气。外伤药武者公会就有，你们不去那买，管我要干嘛？顾正阳怒气散了一半，礼貌有时候比什么都重要。既然不是想象中那样是敌人，也没必要针对此人了。少爷骨折，先生几滴药水都能治好，相信我身上的伤，先生的药也能治疗得七七八八。若是有效，愿意付上全部身家。说完，那人解开了呢子大衣的扣子，顿时他一身带着鲜血的绷带映入眼帘。绷带上面的血字沉血，鲜血交织，还有一些黑色的血渍，仿佛他的伤口依旧在不停地裂开，不会愈合。你这是怎么弄的？顾正阳顿时站起身来，他这身伤势看起来着实吓人，而且这种持续流血的样子很像是魔灵感染。这是诅咒，我无意间与人交恶，被人下了诅咒，一夜之间遍体鳞伤，却不愈合，已经1个多月了，想尽办法无法解决，所以听说先生之事，特来求助。男人重新将身上的呢子大衣穿好，脸色惨白，身形消瘦，能够忍住这满身不会愈合的伤口1个多月，可以想象他的实力也颇为强大。不是诅咒，你这是被感染了。顾正阳可以确定，这就是魔灵之伤。难道秘境之外还有魔灵在横行？若是如此，便麻烦了。像是眼前这位，要是撑不下去后化作魔灵，寻常人家几千几万也不够他杀的。感染？徐多乐纳闷。魔灵？顾正阳只说了2个字，但是徐多乐顿时惊住，然后扑通一声跪在地上：“先生救我，必定承您恩情。”这时顾正阳通讯器亮起，是雷云龙，一条条信息滴滴的发了过来：“顾班，我家供奉应该已经过去了吧？希望今天测试的事你不要放在心上，若有得罪，我在这里给你道歉，请你原谅。徐供奉是我家长辈，自小保护我，今天发现你的药效果极佳，我只是想尽一份孝心，就让他过去了。我每天看见他这样，实在是太难受了，请你救救他，只要能救他一命，你想让我做什么都可以。雷家有一座隐蔽的修炼之塔，只有雷氏血脉才能开启。锦云雷家每10年可由1人带2个异姓之人加入。徐供奉若是能安然无恙，我们雷家这次10年来唯一一个名额，这次落在我身上，我必定将2名携带者其一的名额求来给你。内有隐藏修炼功法和许多宝物，有缘者得知，是我们雷家底蕴所在，必定不会让你失望。看完消息，顾正阳一阵无语。修炼秘境？顾正阳已经困在3阶巅峰许久，现在晋级的加号已经激活，可是他就不敢点，就是缺乏了很多基础知识，让他举步维艰。雷家必定是大家族，哪怕只是分支，家中隐秘也不是顾正阳一个散修能够媲美的。那个什么修炼秘境，或许真能找到可以稳定基础的契机。果然，大家族的积累不可小觑。私家修炼秘境，世界上竟然还有这玩意，我竟然都不知道。看来有钱人的修炼世界比我想象中的还丰富。想到这里，顾正阳面对徐多乐就热情了许多。他侧让一下，然后道：“请起，你身上的伤我可以试试，但也不敢确保成功。我们先离开这里，一会有同学们就放学了。”徐多乐见他同意，连忙起身，生怕自己的动作给顾正阳带来困扰。顾正阳拿起背包重新背上，然后给萧军发了个今晚上不回宿舍的消息，又给徐凯旋发了消息，让他再找2个魔灵感染者。于是他就带着这位雷家供奉离开了学校，直奔统领府。路上，他给统领府前台打了电话，并没有直接跟杨国卫通话。虽然2人亲亲热热的喊着兄弟，但毕竟地位相差悬殊，顾正阳还没真傻到真把人家当成自己人。打蛇绕棍爬，这种事可不是顾正阳能办出来的。去统领府治疗，是因为这里有手术室，还有一个已经帮他做了2次手术的护工。徐多乐身上的伤有点多且复杂，顾正阳怕自己一个人割腐肉的话，一不小心就把他玩死了。城主府那个护工兄弟好像叫什么小少，连城主都敢下刀，手上基本功真是稳的一笔，这次肯定能帮上不少忙。顺便还可以一起再从第9大队里抓几个人一起治疗魔灵之伤，就当做对杨统领的回报。统领府内，徐凯旋接到顾正阳电话后，
乐颠颠的去找人，然后一把抓过护工小少，跟他说了顾正阳要带人来治疗的事，就匆匆走了。一听这消息，医疗室的小少手里的东西都摔了一地。奶奶个腿，上次给城主剜完肉，他手抽筋了一整天，吓得心脏病都犯了。第二次做完给老兵们割魔灵污染腐肉的工作后，他吓得三魂七魄都要飞升了。顾正阳怎么还来？我只是反应慢啊，我不是不怕呀。大哥，别找我了，行不行？第111章，统领大人的羞耻心。统领府前，杨国卫站在门前，身后站着数个身着联邦军服的人，最后排还有一个瑟瑟发抖的男护士，手里拿着医疗箱，一脸的强颜欢笑。他们整整齐齐地站着，犹如等待有人来查阅。顾正阳到达的时候，看见的就是这一幕。徐多乐被这阵仗吓了一跳，他也曾来过统领府，可都只是去前面的办事大厅，偶尔办些事情。什么时候见过统领大人如此正式站在这里等人？他差点就想躲到旁边去。城主这个架势等人，定然是在等待接应大人物。他可不想打扰了统领大人的办事。往旁边看去，他却吓了一跳，就见顾正阳已经直奔统领大人而去。统领大人的目光也已经落到了他们两人的身上。小先生，快回来，那可是统领大人。徐多乐喊了一句，顾正阳却纳闷的回头望他。我当然知道，你还不快来？那是我大哥。徐多乐瞪圆了眼睛，就见平日里威风八面冷酷无情的统领大人竟然笑呵呵的走到了顾正阳面前，拍了拍他肩膀，亲热的拉他向里走去。统领大人接的是他。徐多乐仔细回想，貌似家主大人在统领府这里也没有这样待遇吧？这位小先生还真是好本事啊！哈哈，老弟，你来了，怎么没直接给我打电话？杨国卫统领上来就揽过顾正阳肩膀，低着头跟他说话。他一眼都没有多看跟在身后的徐多乐，哪怕是雷家的供奉又能怎样？大哥，这不是怕打扰到你，统领府事务繁忙，怎么能因为我这点小事就给你打电话？顾正阳面带羞涩，一副乖乖小子的样子，心里却无奈摇头。这位统领大人今天摆出这样的场面，还真是稀罕。难道是因为观察了几天，他和身边军士身上的魔灵伤没有复发，才彻底相信是我治愈了魔灵之伤？以后来统领府直接与我联系就好。我不是给了你联系方式，让下面人联系你大哥，我还不是那种仗势欺负人的角色。杨国卫乐呵呵地说着，顾正阳也只微笑，没做评判。整个锦云市都是你最大，你说什么都对。喝茶喝茶。杨统领带着顾正阳来到正厅，摆摆手，一个小丫头跑过来给顾正阳和他一起倒了杯茶。杨国卫不说话，看了一眼徐多乐，只是面上带着微笑。顾正阳心思一动，看向了一直跟在旁边毫无存在感、谨慎的护工小少，说道：这位医师，先让我带来的人下去做手术准备可好？啊，好。小少正在出神，听了这话，看向统领，见杨统领点头，他就立刻带着徐多雷离开了。大哥，可有什么事？顾正阳在哪里都能做这个手术，之所以一定要来统领府，只是想跟杨国卫加深一下感情。统领大人是他目前身边最大的大腿，他只有多多展现自己的价值，才能在这条腿上挂得安稳。黑甲虫俱乐部和你到底什么关系？杨国卫问。怎么突然问起这个？顾正阳腼腆一笑，我算是黑甲虫的老板，不过没签在明面上。顾正阳似真似假地说了一句，他何止是老板，黑甲虫算是他私人部队灵魂契约的那种。你可以完全掌控？杨国卫反问。刚刚到手1个礼拜吧，没有太久。顾正阳害羞地说，一脸的人畜无害。杨国卫表面上风轻云淡，毫无变化，心里却骂了起来。我靠，这个臭小子背地里藏了很多东西啊！就这几天，光是黑甲虫俱乐部那个大光头蛮山出售的东西，就已经高达4个多亿。从一开始的黑甲巨蜥到最近的赤焰地龙，除了城主府的人外，只有他们拿到了自己的批文，进了黑甲虫秘境。简单来说，除了统领府，还没人能够出售赤焰地龙，所以这事肯定是他们做的。而他们进出的记录都在自己手里，没有任何特大型运输工具参与，那就只能说明他们身上有空间道具。他原本还没有在意，就在这2天拿了蛮山的身份信息后，稍微一查，他才想通这个道理。难怪他拿来了黑甲虫俱乐部，前后对比完全不一样。这几天黑甲虫的税收都是0，那就说明他们根本没做生意。武者俱乐部啊，没有生意怎么可能？这世上没有比武者更烧钱的路子，要是不赚钱，他们吃什么喝什么？这还不算顾正阳手里这种立竿见效的药水，也不知从何而来，是否就是顾正阳自己做的？前几天市里的黑市还出现了一个空间装备，被卖到了6个亿，他都没拍下来。
所以只是出声警告了黑市一番，让这笔钱在统领府上了个税也就算了。没想到是他们买走了，6个亿都能随随便便拿出来，这个小伙子可不简单。杨国卫瞬间觉得自己仿佛看透了顾正阳，这小子表面上憨厚可爱，笑眯眯的，害羞的不行，背地里就是一个土豪啊！也不知道是哪个尹氏家族的下山弟子，手里资源真是丰富。大哥，你这么看着我干什么？顾正阳害羞的挠了挠后脑勺，这是的，有事说事啊。你这样盯着我，我觉得挺怪的。没什么，空间背包用的可顺手啊。顾正阳一瞬间想了很多，到底哪里露馅了？他没有在杨国卫面前使用过空间装备啊。5、6亿，说拿出来就拿出来。老弟啊，你还真是让我刮目相看。5、6亿？他在说什么？大哥，你是不是记错人了？我哪有那么多钱？锦云市最近流通的赤焰地龙都是黑甲虫俱乐部买的，我就放你们进去过。你又是黑甲虫俱乐部的老板？原来如此。我说杨国卫怎么今天突然出门迎接我？原来在他心里，我这边的筹码加重了。顾正阳笑了笑，却也不在意。作为锦云市大统领，市里的事他知道当然是相当正常，不知道才出了错。况且自己有钱有装备又能怎样？这些东西的来源，估计别人想破脑袋怎么猜也不会猜到。这不还是托您的福？您要是不给我通行证，哪有我进去的份儿？老弟啊，我有个请求。大哥您说，能不能给我看看什么才是空间装备？杨国卫脸色瞬间由白变红，烧了起来，内心颇有些羞耻。堂堂统领竟然得向一个小孩子讨装备来看，真丢人啊！可是他真的是没见过。那天黑市拍卖他也去了，没那么多钱啊。统领府又不做生意，钱发下来也都是联邦的，都在军队上用了，他哪里能轻易动用上亿资金去买一个空间装备？第112章毛茸茸挎包配硬汉，要看我的空间装备。这事还真是顾正阳没想到的。不过这种事早晚会暴露的，顾正阳并不觉得突兀，这才是他必须跟统领大人交好的原因。他的一切物资来源都很神秘，需要有个人帮忙背锅。同样，他以后需要的很多资源，在锦云市，统领大人才有这个权威能给他弄到。想跟统领成为真的亲兄弟，许多事不能藏着掖着一点不给。背锅侠和大粗腿必须坚挺起来，才能称职的给发光发亮的自己遮挡危机。同样，面对自己人，顾正阳从来不会吝啬。统领大人跟他结义成兄弟，也算是自己人了。最主要的是，他现在手头没有新手背包了，那玩意太低级，也没有买的地方，只是每个玩家上限分的，只有50金币一个的行军背囊。那天特地多买了几个，给蛮山都换上了。只是行军背囊外形都一样，得好好考虑一下这个问题。突然，顾正阳想到了一个道具，就在他背包里躺着呢，就是它了。当然，现在最主要的问题是要给统领大人解释清楚一个事，他似乎弄错了对象。其实，那个空间装备是我卖的，至于卖给了谁，我并不清楚。顾正阳说道。什么？杨国卫从椅子上蹭地坐起来。空间装备不是他买的，是他卖掉的。这种好东西，若不是极度缺钱，是不会有人卖的。要知道，联邦内明面上只有不到10个空间装备啊，只有特殊秘境的特殊产物，在限定的时间里出产的材料，再动用联邦科技军团的力量，才能制作出一个空间装备来。这些东西都是要记录在案，每一任主人都要记录清楚的，属于 A 级战略资源。记录在外的装备几乎没有，因为个人是没有能力做出来的。顾正阳这一句话轻飘飘的，但是里面蕴含的意思可是非同小可，代表着顾正阳身后有一个极其强大的势力，替他出资出物，提供资源。这个势力还是不为人所知的特殊人群，资源也不是传统意义上的武者资源，是真正的好东西，可以跳过联邦查询的那种。到底是什么强大的鼓舞世家，能把这么单纯的小子放出来？要不是被我发现了，他早就被强大势力给吃干抹净了吧？真是险啊！顾正阳见到统领大人这样激动，心中了然，看来蛮山找到的销货渠道不错，就连杨国卫都不知道卖家是谁，只知道这个交易。那么以后可以放心的拿些东西给蛮山出售了。空间装备这东西有什么稀罕的吗？我有的是。看着杨国卫激动的站着，顾正阳摸摸头，腼腆的道：那个我有更好的，那天卖掉的那个是劣质品，上不来台面。杨国卫他现在什么话都说不出来了，跌坐回椅子上。价值6个亿的空间装备，他说上不来台面，怎么感觉自己这10几年的统领白当了？自己的工资是多少来着？好像算上联邦派发的资源，总价值每个月也就20万吧。这还是因为老爹喜欢鼓捣点东西拿出去卖，
他们才养得起自己修炼。这个小伙子说什么价值6亿东西上不来台面？杨国卫现在觉得拉着顾正阳结义不是在感激他，而是在占他便宜啊！难怪他能轻轻松松就解决掉了魔灵感染，这样的恩情还不完了。在杨国卫的心里，再一次将顾正阳的评估提升到了一个高度，他就代表着一个隐世不出的古武世家。给大哥，你看看吧。顾正阳身后拿下背包来，从里面拿出了一个毛茸茸的白色斜挎包，行军背囊外形长得都一样，他现在背着的就是，这不明摆着告诉杨国卫他也有一个同款。再说蛮山现在也随身背着行军背囊，杨国卫是见过的，这样太显眼了。让统领大人跟蛮山背一样的包不是事，问题在于这就让杨国卫知道了他有很多行军背囊的事，这样可不行啊。而手上这个白色的背包是顾正阳最开始玩游戏的时候杀鲶鱼怪掉落的。兔毛背包有12个格子，虽然和行军背囊的18个格子差了很多，但也比卖的新手背包好太多了。新手背包只有5个格，这还多6个格子呢，应该可以吧？本来因为这个背包的外形，顾正阳还想留着送给璎珞的，可是这格子太少了，不实用，那就便宜统领大哥好了。游戏里肯定会出各种各样女孩子也喜欢的背包，再给他留。暂时他没有能力保护住自己的资源，只好用这些东西换取保护。这是空间装备。统领大人看着那个白嫩兔毛的小挎包，脸上却没有半点轻蔑之色，只是觉得做成这样的造型，可能是因为这个空间装备的材料只能这样展示。他认真且小心地接了过来，拿在手里仔细地查看。顾正阳道：大哥，你可以将气血灌入进去，就可以查看里面的东西了。杨国卫认真地点点头，他小心翼翼地用大手拉开兔毛背包，生怕自己用力过猛，将这个小背包给撕坏了。唰，二人桌上的茶杯消失不见，接着就是茶壶、椅子，甚至还有旁边的一棵1人高的绿植。杨国卫越玩越激动，目光不由自主地盯向了旁边的鸟笼子，那里是他爹的爱心小画眉。顾正阳连忙出声阻拦道：大哥，活物是不能放进背包的，会死。杨国卫叹了口气，只好放弃了这个想法。真好，杨国卫由衷地感叹着，根本并没有觉得这个外形有什么古怪。所有的空间装备外形都是不同的，像是西门家那个墨镜，谁能想到眼镜也能做成空间装备？看着杨国卫堂堂钢铁直男，联邦正经官员，景云氏的一把手，背着这样一个粉嫩白的小挎包，顾正阳心头老是觉得有些不得劲，反差有点太大，不太符合他的形象啊。不过顾正阳现在也没办法给他找个不一样造型的背包去，等以后在游戏里好好找找，或许能换个好东西。我能感应到这里可以放进去12个类别的物品。杨国卫不舍得抚摸着兔毛，脸上都是憧憬。是的，重叠量最多可以增加到100，不过大小不限制，只要同类就可以归类。我上次出售的只能装5个不同物品，比这个差了很多。原来如此，好东西，真是好东西。杨国卫再一次感叹，将茶壶、茶杯和椅子都放出来，有些舍不得的将小挎包摘了下来，2只手捧着，将小挎包送还给了顾正阳。唉，你背后的势力强悍如斯，虽说这东西和传统空间装备不同，却也另辟蹊径，不可多得的好物。杨国卫不是没有起了霸占这个空间背包的心思，但是转眼心思就没了。一是那样行为不符合他为人处事的标准准则，二也是想想就知道，能随便拿出这些东西的家族根本不是小势力。他只是一个地区统领，肯定打不过顾正阳背后的家族。这样的鼓舞世家通常都可以和联邦对着干的，他杨国卫能算老几？顾正阳没接，笑着道：大哥，这个就送你了。啊？第113章私家秘境来源。杨国卫手里拿着小挎包，手颤抖了一下。这太贵重了，我不能收。他虽然口头说着不收，却将把挎包收了回去。顾正阳口上说不要，身体还是很诚实的。顾正阳笑着又道：放心收着吧，只是我有个请求。杨国卫拿着背包的手一顿，道：不管你有什么请求，大哥自会尽力而为。我身上秘密有点多，许多都不太能往外说，我只是想让大哥帮忙保守这个秘密，至少在景云市，希望大哥能帮我遮盖一下。例如这东西若是有人追溯到我这里，我就说是大哥给我的，可以吗？顾正阳说完，杨国卫放心下来。只是这事，老弟你尽可放心，大哥我虽说没什么别的本事，但是在景云市这1亩3分地里，还很少有我插不上手的。说完这话，杨国卫心安理得的将小挎包又背在了身上。果然，尹氏大家族的人就是不想让人猜透身份，那么保护他又如何？
先不说顾正阳本性不坏，就说他无私的给自己和下属治疗魔灵感染，这一点就足够让杨国卫把他当成自己人。换句话说，他想占便宜还来不及呢，哪里舍得让这个大便宜被别人捡了？顾正阳不说，他也会将他掩藏的死死的。稳了，顾正阳这回才觉得稍微放松点。手握着提线系统这个大杀器，就等于将两个世界打通了。他生怕被别人发现这个问题，所以拿出东西来都是小心翼翼，思量再三。暂时来说，有了杨国卫的承诺，他只要窝在景云室里，就不会有安全上的问题。至于杨国卫想的什么，他也不想关注，目的一致就行了。好，那我去给他们治疗魔灵感染去了。对了，大哥，你可知道雷家的修炼秘境之事吗？顾正阳怕被雷云龙给忽悠了，他把人治疗好了，总不能再去抓个魔灵感染回去吧？知道，那个名额可不好弄，他们只给雷系血脉或者供奉。你问这个干什么？我今天带来的人就是景云市雷家的供奉，他们答应我，治疗好他身上的魔灵感染，会带我进去一次。这个交易值得。可以，雷家那处秘境可是 S 级的，里面东西不少。看着顾正阳，还期待他说更多。杨国卫一边抚摸着兔毛背包，一边微笑着说道：“你可知武者修炼到了后面是什么等级吗？”顾正阳点点头，道：“7阶不死不灭，8阶陆地神仙，9阶飞天遁地，10阶圆满破境，修成无敌。这些东西都是课本上的常识，每个武者都知道。”杨国卫点头，对。而7阶并不是真的不死不灭，只是他们的身体在不受伤的情况下，已经不会生病和老去。理论上，身体是可以达到自我循环，不死不灭。但是只要被杀，还是会死，包括无敌境，被杀依旧会死。而死后的高级武者，肉身和气血会化成一座秘境，里面会有这个武者生前所思所想所见的各种生物，他遗留的气血将会沟通天地灵力，构建出一个小型空间来。在这个空间里，他的一些技能知识和技法会变成一件件宝物，甚至还会用成型的武器和装备来显形能力。这样的秘境一般都是只给自身血脉武者来用。7阶肉身秘境是一次性的，他们的积累本身就不高，在清空所有物品后就会消散。而8阶以上都会有天地灵力沟通，形成不会消失的秘境，传承下去。只是根据死去武者的实力高低，秘境的难度和产物会有不同。雷家那处秘境是雷家先祖一个无敌强者死后所化，评级为 S， 里面的物品都是可以通过天地灵力进行自我补充，源源不断。形状是一座塔，层数越高，里面的幻化神越厉害，每过一层就会有一个奖励，奖励内容极为丰富。你若是有这个机会进去，一定要抓住机遇，多捞点好东西。原来如此，顾正阳明白了，私家秘境就是遗产库呗。这时杨国卫多看了顾正阳一眼，他若是尹氏大家族的子弟，应该也有不少私家秘境吧？他为何不知？难道大家族的子弟这种秘境可以无限进入，没有任何条件？还是他背后只有一个隐秘高人？若是只有一个人，那就更可怕了。多谢大哥解惑，那我就先去手术室了。还有第9大队剩下的魔灵感染者都送来吧，我这几天攒了不少药。杨国卫面露惊喜，又一次沉沉拍了拍顾正阳肩膀：“兄弟，谢谢你，我的这些老兄弟们的命都靠你了。哦，对了，你的俱乐部里需不需要人帮忙？第9大队其实就是我们的养老队，里面的军人已经可以退伍，却因魔灵感染，我怕他们退伍后没有着落，每年发空饷养着的。其实已经是去了军级的，要是治好病后，他们也有个去路，俱乐部是个不错的地方。”杨国卫突然想到这一点，黑甲虫俱乐部似乎还是个空壳子，多添点人也可以帮一下顾正阳。顾正阳面露惊喜，徐凯旋那些人每一个都是3阶左右高手，还是特定训练过的老兵，比起黑甲虫里那群混子肯定是好得多。俱乐部现在扩大，正处于缺人状态，养几个人而已，他还养得起，那太好了。谢谢大哥。不必客气，就当自己的私军用，他们都是非常忠诚的人。统领府手术室内鸦雀无声，小邵战战兢兢地站在托盘前，小心地整理着手术刀，左右已经理过10遍了。顾正阳怎么还不来？这里的气压太低，弄得他连大气都不敢喘一下。什么时候才能结束啊？现在他的面前坐着一整排人，那几个部队里的人不说，还算比较熟悉，但是眼前这个浑身都套在黑色风衣下的家伙，面容惨白，像个吸血鬼，太吓人了。我来了，开始吧。顾正阳换好了衣服，望着面前7个人，门口又排了队伍，一共是22个老兵，外加一个徐多乐，所以他跑到备药室，一口气取了一大摞的高阶金创药来，放在筐子里。小邵戴着口罩，望着又陆陆续续跑来的人，
心里头都绝望了。我的妈呀！一不小心切坏了，我是不是人都得没了？我只是个普通人啊，为什么要让我做这么危险的工作？为什么？内心的惨嚎并没有表现出来，眼罩口罩都戴上，我只是个木的感情的切肉机器。干！无论如何也得坚持下去啊！有了顾正阳手上的神奇药水，只用了2个小时，这20多个人全都切好了伤口，解决了污染。现在铜陵府已经没有被魔灵污染的人了。小少连续切了2个小时的腐肉，现在手都麻了，想要口吐莲花，最终望着一屋子气血蒸腾的武者，弱弱的将这个想法咽了下去。我只是个小护工，我好难啊！手术结束后，杨国卫特的给顾正阳分了1辆车，顾正阳也没拒绝。徐多乐解除伤痛，殷勤的帮顾正阳打下手，还亲自开车将他送回了家里。车上面挂着城主府的标志，以后就把他停在俱乐部门口，可以直接避免许多不必要的麻烦。到家后已经晚上8点了，顾正阳坐在沙发上好好休息了一下，这才从背包里提现了一些食物吃了起来。城主府的伙食不是不好，徐多乐吃的快把舌头吞掉了，只是那些东西比起自己手上的零食差距太远，没必要让那些低气血食物占据自己的胃。吃饱喝足，他还冲了个热水澡，这才舒舒服服的躺回了床上。新纪元，我来了。第114章，打工人不怕死。正当顾正阳想要拿起头盔的时候，突然感应到了一点细碎的声音，正在自己的门口徘徊。咔嚓一声所响，顾正阳立刻轻轻放下头盔，躲在了卧室门旁。有人？怎么会有人盯上我？他从背包里取出了风啸长剑，背在身后，小心的等待着。刷刷，走路声响起，不止一个人。顾正阳皱起眉，突然一个黑影出现在他卧室门前，他干脆利落的一剑刺出。啊！惨呼声响起，紧接着他喊道：被发现了！上！是个女人。顾正阳的气血瞬间涌动爆发，刺中一人后立即转身打开了灯，客厅里瞬间亮堂起来。顾正阳也看清了屋子里偷偷溜进来的人，一个金发女子，手臂上有着山羊头的刺青，另外2个，一个梳着板寸，一个壮的和蛮山一般。那女人手臂正在流血，正是刚才被顾正阳刺中。板寸头大喊：威龙，快，我们一起抓住他！说完，2人欺身而上，叫威龙的大汉一拳冲着顾正阳的面庞挥来，板寸头也在身后对顾正阳射出弩箭，那箭上闪烁着黑芒，竟然是抹了毒的。顾正阳歪头躲开弩箭，竟然丝毫不在意壮汉的袭击，满脸怒意：你们弄脏了我的家！下一秒剑芒闪烁，那壮汉的胳膊齐刷刷断开，气血喷涌而来，壮汉惨嚎着用另外一只手举起顾正阳家的沙发向他砸来。板寸头欺身上想要趁机抓住顾正阳手腕，却突然发现顾正阳往后一闪，出现在了他的背后。下一秒窒息感传来，顾正阳勒着他的脖子，汹涌澎湃的气血用来压制着他的气血，愣是连动都动不得。女人见状尖叫一声就要逃跑，顾正阳转身举起板寸头的剑弩就给他来了一剑，刺中大腿，倒在地上。强壮男子举着沙发，断臂处不停流血，却看板寸头落到顾正阳手中，迟迟不敢丢过来，只好放在地上。女子惨嚎着，毒素开始蔓延，整条小腿都变得铁青。放开我！呵！板寸头刚说3个字，顾正阳用力一勒，咔嚓声响，他痛得瞪圆了眼睛，发不出声音。颈骨断裂，他连忙驱动气血维持生命。此人已是3阶初段，并不会那么容易死。躺在地上中毒的女子一边痛得倒吸凉气，一边用气血压抑毒素。她一看现状，只好颤颤巍巍、断断续续地喊道：我们认栽了，求你放我们离开！你们是什么人？为什么要杀我？顾正阳并没有收起手臂，既然能沟通，还是问个清楚。我们没想杀你，只是想抓你。女人扯开自己的背心，绑住手臂伤口，丝毫不介意露出黑色的 BA。 腿上的青紫快速向上蔓延，她竟然果断地举起手中武器，照着大腿砍去。顾正阳皱眉，地板上已经很多血了。他又一次抓着板寸头的弩箭刺出，击飞女人手中武器，禁止了她的行动。女人脸色铁青，看着毒素向上蔓延，一脸绝望。她是清除板寸头的毒的，一旦侵入心脏，她必死无疑。而现在她无法砍断腿，只能任由毒素侵袭了。抓我干什么？顾正阳继续问。你和黑甲虫俱乐部有关，本想抓你威胁蛮山，给我们工钱。女人躺在地上，面带死灰地说道。汪仙腾欠我们钱。叫威龙的壮汉捡起了断掌，试图将其接在一起，但是这毕竟是个细致活，并不容易。听到这里，顾正阳只觉得哭笑不得。他还以为是什么大鱼发现了他，
或者是蛮山卖背包引来的敌人。原来只是3个打工仔。他立刻放开了寸头，对方是3阶初段，脖子都歪向了后面，但是顾正阳一松开，没了他的气血压制，他又一次能够呼吸起来。顾正阳目光一扫，这3人被他掐断脖子的寸头是3阶初段，那个身材高大和蛮山有的一拼之人是2段巅峰，躺在地上那女人都是2段中期，实力都还算不错。要是顾正阳没有吃下腰果青汁，突然增长了100点气血，还没有那么容易轻松压制住他们。3个人的配合和攻击都比较强，至少比马全和王壮山那几个憨货强。要是弄来丰富一下黑甲虫俱乐部的人员储备，也算合适。想了想，顾正阳慢腾腾地走到客厅里的背包前，从里面提现了3个宠物项圈，放在了面前。他皱了皱眉头，看着那壮汉断手还在流血，有点嫌弃，道：“你们无缘无故闯入我家，我已经给了你们足够的惩罚，现在是你们选择的时候了。我可以偿还汪仙腾的债务，治疗你们的伤势，再给你们一份工作。你们也可以直接离开，今天的事就当没发生过，我不会后续追究。”顾正阳的话让3人有些惊诧，本来他们失手连一个高中生都没对付的了，已经算是丢人了。可是对方竟然想要偿还汪仙腾的债务，还说能治疗他们的伤势。他们已经被顾正阳彻底打败，个个伤残，疗伤好了也未必活下去。就算气血充裕能活下来，后半生也未必能继续进入秘境厮杀。我没异议，只是我活不下去了。你把汪仙腾欠我的钱给他们好了。女人已经有些自我放弃，青紫色的毒已经爬满了她的2条腿，她知道自己活不下去了。答应就答应呗，反正她能得到的也不过一具尸体。正在大高个儿还在犹豫的时候，寸头男突然道：“我同意，不过你知道汪仙腾欠了我们多少钱吗？”顾正阳不动声色地反问：“多少？”寸头男激动地喊了起来：“300万！他欠了我们每个人300万，加起来就是900万。要不是为了这900万，他们才不介意俱乐部换不换老板。汪仙腾上一次的秘境活动还没分红呢。”顾正阳面色惊诧，停顿了2-3秒，然后感叹道：“真多呀！”“哼，就知道你还不上。”威龙瓮声瓮气地说着，再次拿起断手往自己的胳膊上对。顾正阳笑了笑，直接打开了自己的通讯器余额，举了出来，好让他们看清楚上面一串串的零。钱吗？我有的是，1000万。他说，指了指桌上的东西，带上这个，我立刻给你们1000万。第115章，解除仇人关系。除了1000万，我还会给你们一份稳定的工作，只要成了自己人，工资奖金都不会缺，你们还有可能拥有晋升的机会。顾正阳说完，就坐下等着他们决定。当然，这个时间并没有拖太久，1秒钟都不到，3个人就拿起了项圈。别说带1个项圈，就算带3个，他们也愿意。什么工作不工作的，马上有1000万，谁不要啊？其中900万是该得的，不还有100万是白来的吗？能吃1个月零瘦肉了，干嘛不要？老板，没想到你还爱这口。我也就算了，威龙和云峰都是男的，你也好，只可惜我要死了。要不要趁着这会儿热乎来一发，免得一会我尸体都凉了。躺在地上的金发美女给顾正阳了一个秋波，还刻意抖了抖自己的2两肉。等等，顾正阳觉得自己的思绪都差点被他打断了。什么跟什么啊？谁要凉的？不对，谁要你啊？还没有恶女阿珂长得好看。呸！臭不要脸！但是顾正阳看着那个项圈，扶着脑门，觉得事情似乎在这个项圈面前真有点跑偏。你们好像误会了呀。不过这都不重要。顾正阳冷着脸道：“少扯没用的，带上，以后就给我打工一辈子，少不了你们的吃穿用度。不带，立刻给我滚！”项圈被他们戴上后，立刻化作光点消散。同时，顾正阳的面前提现系统显示了提示：是否确认收面前3位为仆从？是。选择之后，那3人立刻感觉到了一阵微微的头痛，好像自己的灵魂被撕扯了一点飘了出去，飘向顾正阳。看见了他们的挣扎，顾正阳立刻道：“不要抗拒，否则你们就走。”那3人的身体颤抖立刻停住，他们一旦承认了这事，项圈的力量就能发挥出来。片刻后，顾正阳的仆从面板里又多了3个人，这就代表收仆从成功了。同时，这3人的名字也展现出来。金发女子叫做娄小凤，健壮大汉叫做聂威龙，最后一个平头差点被顾正阳拧掉脖子的叫做高云峰。高云峰把这个给娄小凤喝下去。聂威龙，拿着你的断掌过来，不想死立刻听我的命令。3人根本来不及想这里面的区别，乖乖的听从顾正阳的话，按命令做了。顾正阳给平头高云峰的是一瓶强化精创药和一瓶强效解毒药，这2种药水
在游戏里都是满级大号用的，效果自不必说。同时，他也拿起药水，又让聂威龙自己拿着手哗啦啦的浇了上去，然后将段长接起，又给他灌了一瓶药下去。很快，药水在气血的蒸腾下发挥了作用，将聂威龙的段长连了起来。聂威龙惊讶地攥了攥拳，粗劲的肌肉也跟着蠕动，那只手很快就变得和以前一模一样。老板，这是什么药？怎么比武者公会的药水还厉害？聂威龙吭哧吭哧地说着，虽说消耗了大量气血，但是脸上的惊讶一览无余。真好了，和以前一样好用，根本看不出伤来。另外一旁的高云峰连忙给金发美女服下解毒药，又用金创药撒在她伤口上，下一秒那些伤口上竟然蜿蜒伸展出许多肉芽，迅速交织成型，成了一片新的肌肤。他惊喜万分，连忙问道：小凤，你感觉怎么样？娄小凤的伤口开始愈合，那些淤青和黑紫也在解毒药水的作用下退却，很快就恢复了雪白的肌肤。他吃惊地看着自己的腿，又看了看手臂上的伤，望着顾正阳一脸的不可思议。多谢老板救命之恩！他连忙扑在地上，心中激动之情无以言表。此刻哪怕没有仆从契约，他们也从心底成了顾正阳的恩情。这到底是什么神仙手段啊？高云峰的毒他们都是知道的，根本没有解药，老板竟然随意拿出的东西就能给他解了毒，太不可思议了。跟我不必如此，以后大家就是自己人了。你们现在最重要的任务是将我家里打扫干净。顾正阳望着地板上皮沙发上的血渍，心头一抽一抽的，难受至极。真是太脏了啊！老板放心，保证好好完成任务。平头高云峰立刻拍着胸脯保证，签了仆从契约，就不必跟他们避讳空间背包的存在。顾正阳无奈的叹气，让他们在客厅收拾，拉开背包，取了几盒炙烤野兔放在外面，算是他们折腾一夜的补充。几人瞪圆了眼睛，看着顾正阳从一个小小的背包里取出6个炙烤野兔，落在饭桌上，硬是堆出一个小山。老板，这是空间装备吗？高云峰看着这些东西，又看了看那个小包，我还从没看见过空间装备。聂威龙个子太高，声音跟从半空里飘出来似的。一个小小的背包竟然能装下这么多东西。娄小凤说着，又伸手摸了摸包装盒，惊道：连包装都还烫热着呢，跟新烤出来的一样。顾正阳只是笑了笑，心里已经免疫这种惊叹了。作为我的人，看你们那没出息的样子，以后让你们惊讶的事还多着呢。他望了眼时间，已经晚上9点半了，游戏都开服半个小时了，于是连忙道：厨房有大米和电饭煲，想吃饭自己做吧，我还有事要忙，明天再安置你们。今晚上必须给我家里收拾得干干净净，一滴血也都不能留。3人被炙烤野兔的香味勾得鼻子耸动，馋到不行。他们连忙道：是，老板，保证完成任务。关上卧室门，将那3个家伙关在外面，顾正阳终于可以安安生生地进入游戏了。戴上头盔，他刚踏上新纪元的土地，突然一连串的提示就弹了出来：药王星灿请求与您成为好友。拒绝。药王星灿请求与您成为好友。接受。药王星灿，顾正阳，为什么拒绝我的好友请求？我等了你40分钟。直面灿阳，不想理你。药王星灿，看着这个名字，顾正阳就知道是西门星灿。还药王，这兄妹俩都挺中二。恶女阿珂申请与您解除仇人关系，改为好友，是否确认？确认。既然知道现实里西门佳怡那种自闭症性格，顾正阳反而没那么讨厌恶女阿珂了。这丫头看来就是一精分，跟精神病人计较什么？还嫌自己操心的不够多吗？第116章机缘任务配方战舞之宴。滴滴滴，一阵私聊信息响了起来。关掉西门星灿又发来的一大串话，顾正阳便打开了其他聊天频道。柔弱小樱花，正阳哥哥，你怎么这么晚才上线？要不要一起做日常？我可以把邢大春踢出组去。吾乃邢霸王顾正阳，我不信你每一次都不回我消息。每次看见邢大春消息，顾正阳会选择性变瞎。最强剑客龙啸天，来吧，欧皇组队，快让我数数你的腿毛。最强剑客龙啸天邀请您进入组队。拒绝。按这个按惯了，这货每天都来弹一回组队窗，下意识看见他的消息就选拒绝。直面灿阳，璎珞，你们玩吧，我还有许多任务没做完，过几天在一起。好的，正阳哥哥。吾乃邢霸王，你又回复璎珞不回我。处理掉聊天信息，关掉屏幕。好像有人刚才给我发了啥，算了，不重要。他现在身处于丰州城的交易区，周围熙熙攘攘的玩家热闹非凡，他的出现自然又是让这些人热议了一通，甚至还有一小撮玩家追着他截图。翅膀啊，现在游戏里的第一个。
只可惜翅膀大佬的私聊频道关了，不能跟翅膀大佬表白了。找到交易商人，他立刻挂上了每日限量的5个杏花陈酿，500个金币顺利到手。有这500个金币的稳定收入，他就已经拉开了90%的玩家。因为每日任务的数额有限定，大家在刷完副本后，除非还能找另外一条来钱路子，否则固定收入只有1到200金币和一些材料。材料出售后可能还会换来300金币左右，但是那样就无法晋级自己的装备，无法提升战力，下一个版本就绝对的死翘翘。所以材料大多都得捂在手里，不敢卖啊。一个第一梯队玩家固定收入最多只有500金币，不可能再高了，除非这些玩家受雇佣，带着小萌新老板去刷副本，接活的价格就没处算去了。这些信息都是游戏论坛里的几个热帖计算出来的，顾正阳只是白嫖。在拥有别的玩家游戏人生中一次都有可能触发不到的机缘任务后，金币在顾正阳这里早晚只是一行数字，不足挂齿。就像现在他口袋里还有20多万金币，这还是恶女阿珂他们团队贡献的。他直奔广场另外一端龙之祝福祭坛。在整个游戏世界的世界观里，龙的存在是非常神圣且重要的，因为只有龙身上的材料才可以驱除魔灵，消灭魔鬼，恢复人间秩序。所以这种龙之祝福祭坛遍地都是。龙真可怜，在祭坛前面一个 NPC 百姓跪在那里，他不停地磕头，口中念念有词。大家都怀疑这个 NPC 有任务，可是谁都没有触发过，经常有人跑过来跟 NPC 搭话，但是 NPC 从不理人。顾正阳现在正在快步走向他，因为在他的任务面板上，这个家伙头顶上一个大大的金色感叹号在闪烁。机缘任务，寻找跳舞的女子。丰州城百姓李阿哥整日在龙之祭坛前跪拜，试图通过龙的祝福来寻找自己的情人罗阿妹，请您帮助他。李阿哥，顾正阳眉头一挑，这不会是他之前触发的秘境任务的前置任务吧？他可对那个秘境任务记忆深刻。顾正阳来到他面前，点了叹号。NPC 立刻转过头来，对顾正阳喊道：“少侠，您终于来了，请您快快帮我找找阿妹吧。这是他的发簪，我在路上找到的，他已经失踪3天了，我到处都找不到他，只好来龙之祭坛求一求龙神。”呜，阿妹你到底在哪啊？看着 NPC 的正脸，顾正阳放下心来，不是那个阿哥。还好，要不然顾正阳现在想到那个剧情还有点想丧。看来这个游戏世界里的 NPC 都喜欢阿哥阿妹的叫啊。好，我这就帮你找找看。顾正阳接过任务用品发簪，任务追踪处就显示出了一条信息：谢谢少侠，谢谢少侠。顾正阳打开信息，这个发簪上面都是黑油，似乎像是军团器械上面的润滑剂。请去丰州城防团处寻找线索。丰州城防团就在交易区的对面方向，那边玩家很少，驻扎着丰州城主府的 NPC 城防军。拿到发簪之后，地面上就有一些光点闪烁，走过去瞧，就可以看到是一小滩一小滩的黑色污渍。顺着污渍直入军营，面前便是一个白色的淡淡光圈。没有任务的玩家是不会看到这个光圈的，里面没有日常 NPC， 玩家们进来也只是逛一圈就跑了，所以没有外人。只有拿到了任务发簪，这里才会刷新任务副本。顾正阳已经是老任务人了，轻车熟路地走了进去。副本光门闪烁，他已经进入了城防军驻地内侧。这时一阵喧扰从耳畔响起，只见一群丰州城的大头兵丢盔卸甲，喝得东扭西歪，根本不是外面看到的那样站得整整齐齐。肉香在整座营地上空飘荡，两侧的教场上各有几口大锅在烹煮猪羊，羊头挂在大锅旁的旗杆上，还有几个屠夫在奋力地砍着肉，发出叮叮当当的声响。这时在营地正中央，几口大鼓围着一个舞台，舞台上面几个女孩翩翩起舞，只是神情都有些悲哀，跳起舞来犹如偏红。其中一个女孩头顶正顶着罗阿妹的名字，原来这个 NPC 是被抓过来喂军了。鼓点紧锣密布，女孩们的舞蹈也加快了频率，她们雪白的舞鞋上已经开始出现了红色血污，正是脚趾头跳得受了伤。可这样依旧得在烂醉如泥的城防兵们面前跳着。顾正阳眼前瞬间出现了一排任务：解救罗阿妹。任务1，打败兵痞30人。任务2，打败精兵20人。任务3，打败城防兵队长10人。任务4，打败城防兵团长。该任务奖励为团队宴席配方战舞之宴。战舞之宴以猪牛羊肉为原料制成的一桌宴席，使用后团队玩家恢复全部体力值，且战力值增加 150%， 可以跟个人食用其他战力值食品叠加，效果持续到团队解散。顾正阳顿时眼睛亮了，好东西啊，这不就是副本所需的必备 buff 食品吗？可以叠加团队战力值啊，还会持续到团队解散。组队刷日常，1天1个就够了。
所以一个卖上100多金币不算多吧。第117章榜一大哥。正常玩家刷副本的队伍会有8个队员，8个人，一条龙下来大概就是1000金币的现金收入，加上数量2到3倍的材料收入，增加100金币成本，却能换来更快更稳的副本战斗力，可以带1到2个老板，每人门票都得50金100金的，轻轻松松又增加300金币现金收入。那卖上150金币也不算多。顾正阳脑子里默默算着，人已经嚣张的绕着教场营地兜起圈子来了。笑话，几十个人形怪，他现在已经完全不放在眼里了。什么兵痞精兵和城防兵队长的，全都拉成团，一个大风车就够了。嘿，来打我呀，追我呀，快点跑，太慢！顾正阳一边跑一边撩怪，身后迅速拉起了一条人形怪长龙。副本里刷怪就这点好，小怪的仇恨是不会因为跑太远而丢掉的，也不用担心有人会半路截胡，他会一直追着仇恨目标，直到目标换地图或者被目标杀死。顾正阳都开始琢磨着，回头应该去交易行搜搜有没有增加嘲讽的装备，现在只能手动嘲讽，效率不高。飘了，真是飘了，不能因为有那么一丢丢比第一梯队玩家高出1截的战力值就如此嚣张。噗嗤，我高了2倍。顾正阳自己都乐出了声。跑过教场的每个角落，顾正阳可以确认，就连厨师都被他拉了过来，攒成了堆儿。而后顾正阳启动了装备技能，头顶乌云电闪，乃是黑暗震慑，脚下黑色素向上漂浮，正是黑色污染。一圈光环由顾正阳为中心震荡而出，正是黑暗震慑。瞬间一丛红色伤害值飘起，顾正阳立马丢下奇怪的坛子，仇恨瞬间全部转移到坛子上。坛子能够维持20秒100%仇恨，而顾正阳只需要一个大风车的时间。转，绞杀漩涡携带着所向披靡般的速度疯狂地旋转起来。荆棘套装携带的吸血属性让顾正阳在这些攻击之中涌出了一丛绿色的加血数值。上百只人形怪黑压压的一丛攻击，却只让顾正阳的失血量在100点左右徘徊。20秒后，奇怪的坛子效果消失，顾正阳的绞杀漩涡也已经停了下来。他的 HP 愣是一点都没掉，依旧满值。以他为中心，人形怪的尸体密密麻麻重叠在一起，片刻后留下掉落物，逐渐刷新掉了。银币铜币闪烁着光辉，一个个白色、绿色、蓝色品质的垃圾装备也在闪动。顾正阳一口气全都拾取起来，这些东西他都不会丢到交易商，回头提现到现实里，拿到武者公会去卖多划算。他可是有俱乐部的人，俱乐部终于要开始发挥作用了，处理这些不明来历的武器最适合。蛮山对这种事熟练着呢。幸好一个副本里的怪物掉落品都是一个套装里的，所以总共就只占了7个格子，不然对顾正阳的背包还是个巨大考验。恭喜您完成了任务1、2、3、4，恭喜您获得了任务奖励战舞之焰。顾正阳拿到了战舞之焰，看着城防军副本里一个站起来的怪都没有了，淡淡的叹了口气。就这么简单啊，真是毫无挑战。拿起配方看了眼上面高达10种的复杂材料，顾正阳就离开了副本，向交易区跑去。在顾正阳刷副本的时候，在新开启的万妖之源副本门口依旧时不时的刷出白光，被树妖和8亿魔灵搓磨一番的小玩家们狼狈不堪的从里面走出来，有的继续加入新的开荒组，有的则跑去做别的任务疗伤去了。太难了，这根本不是人类难度，为什么会在游戏内测期间开放这么难的副本呢？难道就没有考虑过满级玩家平均战力值还不到1000点的状况吗？这破副本至少2000战力值组队才能刷吧，又是被游戏玩的一天，肝都要被碾碎了。开荒组组人了，来个 T， 战力值低于1500的别来。开荒，自带药水和食物，叠2倍战力以下不要来。来高手，一次过。卖药水和食物加 buff 了。区域频道疯狂刷屏的时候，一个头顶上挂着生活为小仙女的女圣颜躲在副本门口的大石头处，左顾右盼等了许久，最后长长叹气，还是没有看见他啊。今天他已经等了1个小时了，难道大佬都不刷副本吗？不应该啊，这个本是目前最难的副本了，大佬应该只刷这个才对。今天交易行里小丑时装已经有3件了，所以价格飞快拉到了3500金币一件。他看见了2个穿着小丑时装的玩家，都不是他。他去哪了？这时一个拿着把50级耀日长剑，明显已经升到了5阶的第1梯队剑客走了过来，他的身后跟着3个队员，都是输出正缺 T 和圣颜。他拍拍小仙女肩膀，轻佻的道：美女，刷本不？我们组平均战力1800哦。小仙女转过脸去，那人突然惊喜道：生活为小仙女，我天天看你直播，加个好友呗。说着还挥舞了一下自己的长剑。过了5阶之后，装备上
就会萦绕一圈银亮的白光，非常炫目。不刷啊！小仙女推开那个人的手，皱着眉，继续蹲在石头后面看着副本人来人往的玩家。今天大佬怎么还不来啊？来呗！你在等人？那剑客将好友申请传了过来，名字叫陌上花开蝴蝶剑。都说了不刷，干嘛呀？小仙女没好气的选择拒绝好友申请。她这张脸确实是挺有标识度的，可是她今天特地蹲守大佬来的。好友列表里，大佬名字下面的地区分明写着丰州城，他就在这里啊，怎么就碰不着呢？还想来场偶遇的。那天大佬刷恶人谷之后，他就再也没碰上了。今天好不容易赶上在同一个地图，他可绝不能错过这个机会。要不是大佬一直不回私聊，他也不好意思连续发机条，他也不至于在这里干等啊。喂，小主播，你知道我是谁吗？陌上花开蝴蝶剑满脸不快，一把扳过小仙女的肩膀，没好气的道：怎么见着榜一大哥连个好友都加不成？榜一？小仙女一愣，想到了什么，她立刻后退了半步，沉下脸来，告诉你，放尊重点，我说过我是不可能为了钱什么都干的，你要再这样我就报警了。第118章，是人物就来我家砍我呀！啊，现在跟我装什么清高？我说小仙女，你加我通讯录的时候可不是这样。陌上花开蝴蝶剑越靠越近，他身后的4个队友互相看了一眼，嘻嘻笑了起来，似乎也知道生活为小仙女这个人。你当时也不是现在这样。小仙女再次后退，靠在了大石头上，心里咯噔一下，没有退路了。她调出了下线页面，只要这人再接近，她立刻举报骚扰，然后下线。反正隔着网络，她找不到自己的真实地址。原本这个榜一大哥表面上非常的知书达理，还能聊天说地，给人一种谦谦君子和蔼可亲的感觉。小仙女甚至一度以为自己的白马王子来临了，也曾对他有过些许暧昧的幻想。有钱多金潇洒英俊，还谦谦有礼，这样的人当然不会有人反感。但是自从他将小仙女的联系方式搞到手后，就像是变了个人，暴露了自己的真实面目，整天想方设法的要小仙女的现实地址，想跟她同居谈恋爱之类的，吓得他直接拉黑她，没有再和她说过话。之后他就开始疯狂攻击任何给小仙女打赏的人，还疯狂的打赏，占据榜一，再放出消息小仙女和他已经在现实怎么样，巴拉巴拉的污蔑他的清白，这让小仙女彻底对这个人感到厌恶和反感。但是他给小仙女打赏的记录在，通讯器里的消息也在，小仙女根本找不到反驳的借口，或者说小仙女的解释非常苍白，在外人面前她就是个得寸进尺不知好歹的女主播，人家都给了那么多钱，你卖的是什么自己不知道吗？但是她真的不是那样人，她只不过是个生活系主播和宅妹，只想玩玩游戏，录点开箱美妆视频之类，用自己的爱好赚点生活费，没有半点想要走捷径的想法，那不是她的目的。这样的事一发，所有人自然而然的会倾向打赏者，都将污水泼在了小仙女身上，这让她一度非常抑郁。网络暴力总是会以莫名其妙的方式出现在她这种网络直播工作者身上。原本这个人已经脱离视线许久了，见小仙女不上钩就很少来了，偶尔来打赏几次，跑直播间待着也不说话，小仙女还以为这件事已经过去了，谁想到在游戏里还看见了他，真是倒霉。我在你身上花了300万，跟你想发生点什么还不正常？你个小主播卖颜卖艺卖身怎么了？只要跟我出去1天，我保证前程往事一笔勾销，以后绝不骚扰你。做这个行业就得有点这样的自觉。我给你脸，你别不要脸。陌上花开蝴蝶剑坏笑着凑近，拿起武器拍了拍小仙女的脸，后面的队友疯狂大笑，小仙女瞬间觉得一种被侮辱的感觉涌上心头。呸！王八蛋，随便你，你找啊！你若是真的找到我家，我自杀也不会让你得逞。告诉你，别有点钱就为所欲为，你没那么大本事。你，哼，还那么牙尖嘴利，你以为我想找到你家就那么不容易？告诉你，我家已经开始给新世纪投资了，只要投资落实，我就有机会进入论坛，找到你实际的 IP 地址，到时候我看你往哪里跑。蝴蝶剑故意如此说着，他看着小仙女脸上的绝望和厌恶，心中就涌出了一阵阵的爽感。就是这样，绝望吧，毁灭吧，小美女这种表情太好看了，真让人爱不释手。想到这里，他就向小仙女的脸颊伸出手。他已经祸害过太多小主播了，唯一没得逞的就这一个而已。没事，家里有钱，早晚砸也能砸出他的家庭住址来。臭女人，求我呀，求我，我就放过你，如何？哈哈！突然，一股大力从侧面传来，滚！蝴蝶剑被突然击飞，
面前出现了 PK 信息：恶女阿珂对您使用撞击，您进入了攻击模式，请问是否反击？恶女阿珂对您开始攻击。邪恶的兔女郎动作飞快，刹那间就已经将她 HP 收割一空。您已死亡，请您在就近地点复活。陌上花开蝴蝶剑没有复活，躺在地上愤怒地发着消息：西门佳宜，你管得也太宽了吧！向康，你在现实里就狗屁不是，怎么有2个臭钱就跑到游戏里跟小姑娘秀存在感来了？西门佳宜踩在他尸体上，对着他坏笑道：看不惯你这种货色，真给你爹丢脸。来啊，你知道我家地址，有种来我家杀我呀！我西门家什么都缺，就不缺虐你的法子。我甚至连手指都不用动，就能杀你100次。你信是不信？蝴蝶剑愤怒喊道：西门佳宜，少多管闲事！你西门家是强势，但我向家也不怕你们。他只敢躺在地上喊，不敢原地复活。别看现实里西门家这位二小姐从不出门，在游戏里可是疯婆子一样，一言不合就跟人 PK， 身上装备和技能都是游戏里排上号的。恶人谷、恶女阿珂早就在开服之初就出了名。听说西门家出了一大批丹药，在现实里雇佣了一队第一梯队玩家，专门陪西门二小姐玩游戏。这种条件一般人根本想象不到。谁让西门家乃是第一丹药世家，游戏里玩不玩的无所谓，武者们更注重现实的成就。有西门家的关系，别说在游戏里当人家当狗，在现实里能给西门家当狗都是祖上冒青烟。不怕？好啊，来，是人物就来我家砍我啊！恶女阿珂涂着黑色唇膏的嘴巴笑着裂开，露出森森白牙。她对着地上的陌上花开蝴蝶剑用力举起了中指。后腿肉、万能香料齐了。顾正阳将材料准备好，一一放入厨师制作篮里，然后点击制作。瞬间光芒闪烁，一个缩小的宴席图标就出现在制作器皿上空。收获！恭喜您获得战舞之焰100。为了制作这么多的战舞之焰，顾正阳消耗了足足3000金币。3000金币现在都可以升5阶日耀武器了。这还是在他的背包里已经有了许多基础材料的基础上，全都按照市场价来算，战舞之焰一个道具的成本价竟然高达50金币。这是目前为止他所有配方里面最值钱的一个，就连交易行里面也没有类似道具。这么贵，先回血再说。顾正阳将目光放在了万妖之源的方向，那个副本现在是游戏里聚集第一梯队玩家最多的地方，最适合从那边开始摆摊卖战舞之焰。只要口碑出来了，还怕在交易行没销路吗？于是他翅膀一展，扑啦啦的直奔万妖之源副本飞去。第119章，你摊上大事儿了！你别太过分！陌上花开蝴蝶剑感觉自己已经被鞭尸鞭的颜面尽失。在恶女阿珂插手这件事之后，就已经围上了一圈玩家看热闹，有的甚至已经开始鸟悄的截图录视频。太丢人了！他可是著名制器师的儿子，这要是被人发现自己的长相，岂不是给老爹丢脸？于是他立刻选择了复活。可是他错过了一件事，那就是最近的复活点就在恶女阿珂站着的地方，万妖之源副本 NPC 的面前。所以白光一闪，他又出现了。这次可好，让人看得更清楚了。向康脸一黑，连忙捂着脸，正准备脚底抹油跑路。这时一个巨大的身影飞了过来，轻飘飘落在地面，惹来了一片众人的惊呼。阿珂又在欺负人！一个声音从恶女阿珂头顶响了起来。顾正阳的翅膀缓缓收起，落在了巨石上，看着还保持踩着尸体比划中指姿势的恶女阿珂，无奈的笑着打招呼。真巧啊，这丫头现实和游戏总是反差这么大。要不是自己在现实里看得真真的，她连话都不敢跟自己说。自己怎么也想不到，在游戏里嚣张跋扈肆意 PK 的人会是西门佳宜。这丫头太精分了。恶女阿珂顿时收起了那副嚣张姿势，突然笑了起来，站直了身子，手臂搭在胸前交叉，微微仰头示意，没有半点现实里的扭捏和胆小之感。向康站在一旁，却被顾正阳的出现惊住了。这就是游戏里唯一一个有翅膀的玩家。他昨天为了晋级第5阶耀日之剑，一直在刷副本，直到被系统广播提醒，才知道丰州城新开了一个副本。一下线就看见论坛上铺天盖地出了新副本，就是游戏里第一个翅膀的消息。这还是他第一次当面看见这个带翅膀的屌人。向康面色露出嫉妒。他在现实里因为首席制器师老爹的缘故，已经是要风的风，要雨得雨，最无忧无虑的公子哥，哪里受过这种委屈？这个游戏他也砸了不少钱了，为什么翅膀的消息他就没得到？可是看眼前的情况，西门佳宜认识这个玩家，他到底是什么人？这身时装看不见面孔，向康认不出他是谁。可是他所处的圈子里，要是哪家少爷得到第一个时装翅膀，早就弄得人尽皆知了。
就连恶女阿珂是西门佳宜这种冷门的事，他都能清楚，但是这个带翅膀的，他愣是一点消息都没接到，太奇怪了。要不是他这个圈子的公子哥，这世界上又有什么人能有如此大的能量？正在向康胡思乱想的时候，只见在大石头后面一直被变故吓得不轻的小仙女竟然跑了出来，她哭得梨花带雨，一头钻进了顾正阳的怀里。大佬，呜，你怎么才出现？小仙女只是知道顾正阳是穿着小丑时装的大佬，并不知道昨天全服震惊的翅膀玩家也是他，因为他并没有当面见过这个玩家，只是别人截图，怎么可能会有好友显示？就在刚才，顾正阳一降落，他突然发现自己竟然能够看见这玩家的昵称，这是好友的标识。再一看，竟然是直面灿阳，这不是小丑大佬吗？在他出现的一瞬间，小仙女不知道怎么的，刚才被人欺负的委屈感突然涌上了心头，再加上他在这里等了1个多小时才等到顾正阳的出现，瞬间什么都不管不顾的冲了上来，抱着顾正阳就是一通暴风哭泣。恶女阿珂眯了眯眼，手上不自觉地抽出了腰间的匕首，抛在空中甩了个刀花，再次插在刀鞘里。顾正阳被这丫头抱得突然，下意识高高举起自己的绅士手以示清白，一时间有些无奈。这是发生了什么啊？我的野生代言人小仙女怎么哭得如此委屈？对不起。宣泄完也哭了个够，小仙女似乎感觉到了顾正阳的生疏，脸颊瞬间红得像火烧，连忙擦擦眼角，从他身边站好，小声的道着歉。哎呀，好丢人啊！小丑大佬只是答应了他的好友申请，他还一次都没有回复过自己的消息，怎么就这么不知羞的跑过来抱住人家？太丢人了！明明彼此还是陌生人来着。你和他认识？恶女阿珂突然开口，没想到自己竟然还无意间救了顾正阳一个小情人。不认识。大神不要误会，谢谢你救了我。我跟直面灿阳不认识，只是我之前厚着脸皮加了个他的好友。小仙女连忙摆手，越说越羞，声音也越来越小。看样子也知道小丑和兔女郎应该是打过一场之后就成了朋友，不然大佬怎么直接跑过来跟兔女郎打招呼？这一会儿他只觉得脸似火烧，丢死人了。哎呀，刚才我抱他干嘛？这下怎么收场啊？不认识。顾正阳撇撇嘴，有些无奈。占完我的便宜就撇干净吗？这代言不行啊，有点蠢。我可是你一直想见没见过的甲方大大。暂时还不想把自己的网店身份曝光的顾正阳，就当不认识他一般，无视了自家野生代言人的局促，问向恶女阿珂：发生了什么？恶女阿珂挑挑眉，看着顾正阳好像真不认识这丫头，不知怎的脸上就轻松许多。她扬扬下巴，傲慢且不屑的道：那个蠢货骚扰你的好友妹妹，我只不过看不下去了，轻轻教训了他一下。骚扰？顾正阳看向泪眼汪汪的小仙女，又看了一眼，一句话还没说，正在分析形势的陌上花开蝴蝶剑，人影一闪，一剑挥了过去。叮 ！PK 模式开启，您对陌上花开蝴蝶剑展开攻势。您击败了陌上花开蝴蝶剑，对方把您列入仇人，是否将其列入仇人？是，列入仇人成功。这时，陌上花开蝴蝶剑已经再次复活，只是他立马一个闪现，出现在了石头后面。人已经飞快地跑了出去，直面灿阳，我饶不了你！我告诉你，你摊上大事儿了！顾正阳翅膀微动，刚想飞身追去，却见小仙女已经拉住了他的衣服，连忙道：“大佬别追了，我对不起你，你还是别惹他了，他很厉害的，我不该给你惹事的，对不起。”顾正阳再一抬头，那货已经跑远，点了传送，人也消失不见。嗨，这是闹的，才杀了一次，还没过瘾呢。第120章，豪气。对不起，我小仙女扭扭捏捏的站着，要不是在游戏里，估计脸上都能红得滴下血来。怎么办？大佬救了我，我还给大佬惹事。但是渺小的他似乎并没有被大佬看在眼里，大佬直接扭过头跟恶女阿珂道：“阿珂，那家伙什么人？你认识？一个破富二代，除了长得帅，一无是处。西门佳宜在游戏里就变得好沟通多了，真是神奇的性格啊。”长得帅？顾正阳反问。恶女阿珂看透了顾正阳恶劣本质，无奈道：“比我二哥好看一点，跟你没法比。”这个答复让顾正阳心满意足，满意点头。野生小代言人站在原地局促不安，裙子都要被揪烂了。突然，一只大手从他脑袋上盖下，笑着揉了揉：“放心，没问题。再骚扰你，直接私聊我。”哇，好温柔，大佬真好。小仙女瞬间感动得无以复加。抱着手仰望顾正阳那张根本看不清楚的脸，觉得这世上只有大佬最贴心的了。给你看个东西。
顾正阳打开西门佳怡的私聊，滴滴2声，将物品属性发了出去。战舞之宴，宴席，我从没见过这样的加团队 buff 道具，多少钱？我买。果然财大气粗，我还没有出生，你就要买。顾正阳正在考虑有议价，西门佳怡却直接递交了交易申请，直接摆上了200金币。我们已经团灭3次开荒本了，不能再灭了，卖给我吧。果然财大气粗，在正常玩家那里，200金币一整天的副本任务也就攒下这么多。西门家的女子不同寻常啊，成本价给你2个吧。这东西做起来有点复杂。顾正阳摆上2个，选择确认交易，西门佳怡却没有点，而是反问：你还有多少？只做出1组，都给我吧。对方交易金额变动，瞬间更改为2万。顾正阳，得，还摆什么摊？直接卖吧。西门佳怡这个爽快劲倒是颇有侠女风范。您将上架物品数量更改为100，更改交易完成。交易成功，您获得2万金币。顾正阳总觉得自己玩的跟西门家玩的不是一个游戏，难道他们的金币不是一个个的攒出来的吗？这游戏又不能充值氪金啊！一会刷副本，你要不要一起？顾正阳往他身后看去，以恶人谷为开头的名字大概6、7个人，这些人每个都组了一队玩家，跟在恶女阿珂身后。他旁边本就跟着7个各职业猛男，潇洒的对顾正阳发出邀请。我还有其他事，暂时不刷本。60多人，只陪他一个人玩。西门家果然豪气，难怪那个叫什么蝴蝶剑的打不过就跑了。估计西门佳怡的自闭症在游戏里变成了社交牛逼症，这是西门家也没想到的。给他安排这么多人，就是想支持他继续开朗下去吧。那我走了，拜拜。阿珂说完进了副本，果然后面一堆人也跟着进去，连副本门口都瞬间清出一片空地来。顾正阳本想离开，突然觉得好像忘了什么，一转头，野生小代言人还捧着手在那站着，扭扭捏捏，好像想说什么又不敢说。你还没走？生活为小仙女，大佬，你帮我打败了欺负我的流氓，难道不给我个以身相许的机会吗？小事一桩，不要放在心上。说完，顾正阳直接扇动翅膀飞起，就这么离开了。生活为小仙女犹如雕塑，僵硬的想说点什么，举着的手臂最终碎成一地。大佬，给个机会啊，我想认识认识你啊。其实他不知道，大佬本佬已经对他很熟悉了。等顾正阳再次返回生活技能区，另外一边，恶女阿珂已经舒舒服服的进了副本，打开了战舞之宴。刷，一张圆桌原地刷新，一桌子喷香扑鼻的饭菜映入眼帘。恶女阿珂都有些吃惊，在游戏里玩了这么久，还头一次看见这样的道具，太夸张了吧，竟然跟真的宴席一样。哇，老大，这是什么？在游戏里也能搞团建吗？战力 150%， 还可以和我之前的战力值 buff 叠加，效果能维持到团队今日解散，这太爽了。固定组的福音。恶女阿珂笑了笑，吃吧，加了 buff 一定要开荒成功。开荒成功。与此同时，在竹龙城生活区研究生活技能的西门星灿也接到了恶女阿珂发来的私聊讯息，只有一个属性链接，战舞之宴。西门星灿点开属性，看完大惊，这种东西不应该从他这里流出去吗？为什么我都没有发现这样的配方？我妹子从哪里弄的？可是无论西门星灿怎么滴，恶女阿珂都不回话。最终他给自己二哥发了个名字，顾正阳那买的。西门星灿，苍天不公啊，我已经尽力搜寻药品配方了，为什么在游戏里我都玩不过他？顾正阳的私聊频道哪怕只开放给了好友，依旧滴滴滴响个不停。每次响起他只看一眼，没有什么急事，通常不会回复，基本上也都是邢大春的牢骚，黎璎珞的撒娇，龙啸天的日常骚扰，西门星灿的口吐莲花。只不过现在又多了个野生小代言人的嘤嘤嘤。丰州城内还有3个食品配方，一个炼制配方，一个钓鱼任务，一个酿酒任务，是他比较想要的东西，所以一整夜他都在城内疯狂的走任务，直到官服他才将这些任务走完。不得不说，生活职业配方的任务又繁琐又难，战斗力问题解决后，也免不了一趟趟的各个地图刷怪找道具。堂堂新世纪愣是被他完成了单机游戏。下线前的最后几分钟，他跑到游戏区将所得物品整理一下，又每一样制作了几个，这才心满意足，选择官服退出了游戏。回到现实，摘掉头盔，家中熟悉的装扮映入眼帘。新世纪这种黑科技，每次在这个时候都会让顾正阳感到不可思议。上线下线转场切换，每次都犹如大梦一场，完全不会觉得无法接受。下线时，每次都感觉神采奕奕，就像是盘腿修炼了一晚，没有半点疲惫。打开提线面板，
顾正阳拿起了一个战舞之宴，选择了提线。他只想尝尝这桌菜提取到现实里是什么味儿。下一秒，一个大大的框框出现在眼前。他刚一选择确认，那框框里就摆满了盆盆碗碗碟碟，摆了整整一碟。瞬间饭菜飘香，味道都飘出了门外。第121章，绝不浪费。食物的香气从卧室门的缝隙里飘向客厅。什么味道？你们闻到了吗？客厅里，娄小凤三人早就醒了。他们昨天吃完炙烤野兔，那浓郁的气血让他们惊喜于顾正阳的大方。简简单单的一顿饭，至少值10几万联邦币。连夜，三人兢兢业业地将客厅里的血迹打扫干净，所有物品恢复原样，这才放松下来。一整夜顾正阳都没有从房间里出来，他们只好在客厅里原地待命。不知不觉就已是天亮。刚早上6点，他们就闻到了一阵阵饭菜香气，就从顾正阳的卧室方向传出来，特别诱人。威龙的鼻子就是为了食物而生，不只是香，必定蕴含大量气血。这是什么美味？聂威龙说话犹如从罐子里发出来的声音。他摸了摸自己的肚皮，2.2米的身高，墙一样的身躯，让他的饥饿感总是比别人来得更快。口水已经快要滴到地板上了。慎言，高云龙闭着眼盘着吸。自从昨天跟顾正阳签了灵魂契约之后，他觉得自己变得有些不像是原来的自己。作为团队之中最清醒也是最聪明的大脑，他心里不自觉地生出这不对劲和这原本就该如此的2种思绪。最终2种思维在一种老板说的都对念头之中泯灭消散。只是一夜，他已经彻底没了对抗的思维。系统提供的仆从契约让他已经解除了所有怀疑，将问题抛在了一边。现在他只是忠实地执行着顾正阳的一句话，把房间打扫的一滴血都没有，然后在这里老老实实待着。娄小凤的伤和聂威龙的断掌都已经长得严丝合缝，没有了任何异常。而且三人在吃了昨夜顾正阳留下的炙烤野兔后，竟然体内的气血还有了隐隐的提升。他们虽说不太懂，却也知道自己已经迈入了一个从未想象的世界。这时顾正阳的房门打开，地面上铺满了色香味俱全、热气腾腾的菜肴。把这些东西端到餐桌上。说完，他就直奔洗漱间，快速地进行了晨间清洁。三人面面相觑，虽然已经闻到了饭菜的香味从顾正阳房间里飘出来，但是当一地美食都铺在地面，他们内心还是颇为震撼。最关键的是，老板从哪弄的食物啊？他们昨天是见过顾正阳使用空间道具的，但是那也仅限于拿取物品。这是什么情况？还能在屋子里做饭不成？娄小凤和聂威龙下意识地看向高云峰，高云峰也是一脸茫然。他感觉来到顾正阳房子里这10个小时的时间，好像重新做了一遍人，许多事已经推翻了他以往的认知，现在只想脑子里清空，安安心心当个工具人好了。顾正阳洗漱出来，又旁若无人的在客厅里刷了一遍淬体术。体术现在对他的能力来说已经没有了任何提升意义，但是他很喜欢打完体术之后浑身微微发汗的感觉，似乎能调动身体的兴奋点，让他一整天开始的精神抖擞。娄小凤已经麻利的重新焖了一锅米饭，现在看顾正阳锻炼完，快速的成了热气腾腾的米饭摆在桌上。顾正阳拿起筷子，每一样菜都尝了尝，滋味确实很不错。只不过现实里虽然也有面板可看，却不能看见战斗力，叠加战斗力的效果不知如何。况且他也没有组队，只能当成寻常饭食来吃吧。这样倒不如吃专门的长气血食物了，不值。放下筷子，顾正阳觉得这些食物肯定也不够他们吃，干脆又取出了数只炙烤野兔摆在桌上，而后拿起纸巾擦擦嘴。我吃完了，你们吃。倒不是他不尊重这几位，而是顾正阳原本招呼他们坐下，他们却一筷子都不敢动，看得顾正阳别扭。仆从契约带来的副作用还是很明显的，这些人只能当做仆从，不可称之为朋友。所以顾正阳干脆放弃了调教，属下就属下吧。对了，一会我会叫人过来，南山会安排你们加入俱乐部的手续和相关程序，我昨晚说的赔偿也会应验，放心。签了契约，三人对所谓赔偿已经没了执念。听到南山名字，高云峰一惊，问道：老板就是原本黑甲虫俱乐部的老板南山吗？以后他也是我手下俱乐部的老板，你们现在都算是他手下的员工，放心工作，待遇一定会是俱乐部里最好的。顾正阳给这3个小萌新画了个大饼，然后就拿起通讯器打给南山，让他下楼一趟。高云峰却万般思绪在心头翻滚。前天听到俱乐部合并入黑甲虫俱乐部的时候，他就已经对南山进行过调查，发现这个人根本没有半点特色。按理说他只是个俱乐部外援级武者，要是来刀锋俱乐部打工，地位甚至不如自己这个原本的在职打工人。可是他怎么就把刀锋俱乐部也吞并了？现在被顾正阳一番收编，他才知道
蛮山那个憨货果然只是摆在明面上的门面，真正主事人是背后的顾正阳。这下许多不合理且考虑不清楚的事情迎刃而解，高云峰反而长长舒了口气。这样才算合理。黑甲虫俱乐部原址在拆迁重建，新俱乐部还没有规划好，蛮山和之前的几位仆从就都在顾正阳租来的楼上跃层里住着。听了电话，立马走下来。老板，我来了。蛮山摸了摸光头，一脸笑意地走进房间，只是看见高云峰三人后，他顿时愣在当场。这几位都是刀锋俱乐部比较著名的大手子，做事狠辣，颇有点手段。怎么跑到老板这里来了？怎么了？老板，他们怎么在这里？顾正阳一边收拾东西，一边随意的道：以后他们就加入黑甲虫俱乐部了，都是自己人。自己人？对了，你们一起吃顿饭，然后组个队，今天就去秘境吧。我有统领府的通行证，具体事宜蛮山你负责交代给他们，战利品也由你按照俱乐部规定来分配。顾正阳左思右想，觉得自己的战舞之宴也不要浪费。蛮山带着马全那两个憨子，再加上娄小凤、高云峰、聂威龙三人，正好可以组成个5人队伍，下秘境试炼正好。有了战舞之宴的战力值加成，他们也可以爽快的对战赤焰地龙了。完美，今天又是很省钱的一天啊！老板，你今天不去吗？蛮山上一次跟顾正阳入秘境试炼，顾正阳还在通过赤焰地龙修炼，今天就不需要了。不去，我还有别的事要忙。最近几天可能都很少看见我，要是有重要的事联系不上我，你可以直接去统领府。好，知道了，老板。顾正阳整理好行军背囊，拍了拍，笑着跟自己这一圈仆从们摆摆手。楼下驱除了魔灵感染的徐多乐已经开着一辆雷家专用车等待多时。第122章，真是嚣张跋扈。雷云龙此刻正坐在车上，他身边坐着一个沉默寡言的年轻人，顾正阳从没见过，也就没有理睬。看来这就是雷云龙除了自己之外想要带的第2个人。顾班，你确定今天就要用掉这个资格？顾正阳看傻瓜一样看着他，像是在说我现在不用什么时候用。雷云龙揉着额头，有些苦恼。作为雷家景云氏旁支，10年一次的秘境名额就这么用掉，总感觉有些草率。他总觉得还没有做好准备，至少进阶到3阶巅峰的时候再去啊。现在不过2阶巅峰，最多能走几层，太浪费名额了。可是徐多乐在家族辛劳多年，家族上下都承他恩情，上下3代族长都是由徐多乐保护的。自从徐多乐中了魔灵之毒，他们甚至都开始自检羽翼，归守家中。一位忠诚的高阶武者守护者，早就不是区区金钱和物质能比拟的。用秘境名额交换来了徐多乐的平安，雷家上下都觉得超值。可是现在顾正阳非要立刻使用掉这个名额，他们也没有别的办法，只能硬着头皮往上冲了。我才2阶巅峰啊！雷云龙有些委屈，10年一次的名额好不容易落到我身上，每代家主也只能轮到这一次，他怎么能不心疼？2阶巅峰才能走上几层秘境之塔，真浪费。另外一边，那个沉默的年轻人只是默默地用目光注视了一番顾正阳，就继续眯着眼睛，心里虽然不满，却没有流露出半点。雷云龙叹气，顾正阳既然选择今天就用掉资格，他也没有别的办法，只能对旁边的人说抱歉了。车子开始启动，飘入了空中第2车道，以每小时1000公里的速度直奔金郊山而去。金郊山距离景云城足有1500公里，但是有了云霄飞车，他们只需要1个半小时就能到达。窗外景色开始飞快退后，顾正阳还是头一次乘坐如此快速的云霄飞车，不由得盯着窗外有些出神。云霄飞车每次动用都需要消耗极大的能源，而且沟通云霄飞车路径非大家族不能运营。速度过快的情况下，云霄中枢台需要给每一辆云霄飞车设定运行路线，且运行路线直接输送进云霄飞车的电脑程序，在哪个关键点需要停止1分钟之内都经过了精准的确认，不能有1分1毫的差错。总之，运营一次大概是每100公里100万联邦币。光是这趟飞行，景云雷家就会为此付出1500万，昂贵到啧舌。默默行驶了1个小时后，顾正阳才隐约感觉到后座上那个年轻人竟然正在默默运行着功法。这功法运转起来极其隐蔽，加上云霄飞车速度太快，天地灵力的调转转瞬就消失，要不然顾正阳还是感应不到。而这种感觉莫名有些熟悉，他身边之人肯定有人也修习同样的功法，只是顾正阳实在是没有过多关注过别人，导致现在无论如何也想不起来是谁。实在想不清楚，顾正阳就放弃了继续思索。这人倒是挺勤奋，只是路上这一会也要修炼。和我不一样，我的功法都是被动修习的。顾正阳默默地在心底 diss 了一句，自己不用主动修炼，那么雷云龙也别修炼了，干脆拉过来唠嗑。你们为何不再找2个同族人进入，非要找异性？顾正阳问。雷云龙苦笑，
谁不想？只是雷家秘境特此规定，必须得带2个外人，还必须年龄差不可超过5岁。如果只是同族进入，那也只能进1个，还不如找2个盟友进去，还能多些帮助。而且秘境之中还有特殊的设定，对雷氏心怀不轨之人，连大门都进不去，就会遭到秘境的彻底反杀。联邦总司令雷勤就是现在的东联邦所有雷氏的家族族长，他算是东方联邦唯一统治者。作为雷家旁氏，这样做怕是因为统治需要，是在为自家子孙铺路，或者取天下大同之意。别管怎么说，这个规定肯定是为了让雷家延续自身血脉和稳固统治地位。顾正阳不再多想，总之这次行动异常珍贵，他能走到哪一步，就看雷家秘境给多少好处了。你跟我说说，秘境之塔到底是怎么回事？雷云龙无奈扶额，他既然什么都不知道，就敢跟他去秘境，太荒谬了。秘境之塔共有100层，每10层都会有一个镇守使，镇守使通常都是塔灵，击败塔灵就可得到塔灵的馈赠。这些馈赠每一层都是一样的，有的是气血直接灌输，有的是功法秘术，还有的是法器。法器？蕴含强大气血之力的法器将会沟通天地灵力，释放狂暴攻击。当然，还有的是各种奇怪功能的东西。例如，你应该听说过雷霆大统领的空间法器，不是人为制造的，不是，都是秘境之塔传下来的。雷霆大统领是目前活着的雷家人里唯一一个走到塔顶的人。说到这里，雷云龙眼中绽放出了光彩，这才是雷家的传奇人物，雷氏子孙与有荣焉。不过这种光彩转瞬即逝，他有些怨念地望着顾正阳道：雷氏遍布东联邦各地，我们景云市的雷氏每10年才有一次闯秘境之塔的机会，秘境之塔自然是走得越高收获越好，而且只能闯1次。若是我们走到3、4层就被轰下来了，估计只能拿到一些气血罐体，什么都得不到。这样看着我干什么？那是你们雷家的问题，不是我的问题。顾正阳对此毫不在意，我的问题只是想提升自己的战斗能力。你们雷家获得多少东西，和我有何关系？既然交易得来的资源，自然是我想什么时候用就什么时候用。再说，跟我一起下塔，这才是你崛起的机会。呵，真是嚣张！没想到我妹妹口中夸出花的人，竟然如此的跋扈。若是能在3阶巅峰入塔，到时我们3人的收获都将不同今日。你却偏偏1意孤行，性价比哪里能和等级提升后再进入相比？这时，坐在后排一直不说话的年轻人突然开口。雷云龙连忙道：顾班，这位是黎家3公子黎涛，咱们班黎璎珞的3哥。第123章斩。黎涛，黎璎珞的3哥。听说黎璎珞好像有5个哥哥，这就是其中之一吗？有点不太好刚回去的感觉，主要是要给老黎和小璎珞留点面子。不过听着口气酸溜溜的，璎珞夸我吃醋了。呵呵，景云市其实也就那么几个大家族，现在看来果然都相互纠缠甚深。像是雷家分支这种家族秘境活动，竟然能邀请黎家人，说明这2家关系也是不错的，至少会有很深厚的利益交换。顾正阳坐在前面，听了雷云龙的介绍后，连头也没回，没有跟黎涛杠，给他留点面子，要不然待会黎涛尬的钻地缝，有点不太友好。当然，他也没有特地问候，就算是黎家那老头在这里，也未必跟他这样说话。黎家这位3公子，还是需要好好学习一下思想品德。就这样，回头发个消息给黎老，相信黎涛以后会好好学习的。顾正阳可不喜欢热脸贴冷屁股，不至于因为一句话打一架，却也不想跟黎涛说话。雷云龙心里却不停感叹：完蛋了，完蛋了！原本选人的时候都以实力为主选的，3个人要共同努力才能多跃上1层。现在看来，其中2个都有点不对劲。他还选了一个这样的时机入秘境，总感觉有点失算。他这辈子唯一1次的闯塔机会，估计要搞得一塌糊涂。哭，难受。金郊山已经映入眼帘，这里是一座孤山，周围方圆100公里内不允许有任何寻常百姓的活动。而在金郊山的半山腰，建设了一处在大山中的停车坪。停车坪往上走100米，就是一个硕大的鸭蛋形的白色光环，光环之中隐约可见一座小塔。云霄飞车缓缓在停车坪上降落下来。顾正阳先走了出来，后面雷云龙和李涛也清点了背包，走下车来。雷云龙和李涛都背着高高大大的登山包，看起来就非常沉重。看看顾正阳，只背了一个看起来很瘪的行军背囊，就很不靠谱的感觉。雷云龙连忙问：顾班，你今天就带了这些东西吗？我们可能在塔里会待很久，食物和水都要带一些的。你们带够了吗？顾正阳反问。我们当然带足了，但是也只是带了自己用的，我没有为你准备啊。雷云龙连忙说。哼，顾正阳，
你到底知不知道要去哪里？什么准备都不做，难道想让我们两个在塔里给你找吃的？黎涛不满地说。黎涛在家里本来就老听人说顾正阳的名字，后来就连爷爷都开始说他的好话，从那时候就已经对他很不爽了。家中小妹更是每次提及他就跟犯了花痴一样，他恨不得把这个姓顾的里里外外翻个干净，看看到底是个什么样的货色。但是调查了一段时间后，他发现顾正阳就是个父母双亡的普通武者，天赋平平，长相平平，要钱没钱，要实力没实力。妹妹怎么会喜欢这样的男生？就因为是他们班级里的武力值第一吗？武校高中生里的武力值第一，呵，可笑！多少英雄豪杰排着队想要成为我黎家女婿，顾正阳算老几？原本他从3个月前就开始为家族和雷家交易的秘境之塔活动做准备，但是还没有准备妥当，突然就说要入塔，原因竟然是顾正阳要提出入塔，而雷家态度坚决，这次不入塔，10年一次的机遇就没了，他只好勉强跟了过来。都怪顾正阳这个搅屎棍，带坏我妹妹，破坏我入塔机遇。黎家可是付出了极大代价才换来今年的秘境之塔行动，现在的收获肯定会因为顾正阳的出现而大打折扣。现在他说根本没做什么准备，可笑！顾好你们两个，我自然有我的办法。顾正阳脑子里瞬间想到了自己带的一背包的食物水和各种道具，又看了一眼那2人的登山背包，真不起眼。顾正阳轻轻扫了一眼黎涛，这小脾气跟黎璎珞生气的时候一模一样。听说黎家5个哥哥都恨不得把黎璎珞捧在手心里，宠溺异常。现在看来果然不同寻常，因为宠溺璎珞而对自己有所偏见，行吧，看在黎璎珞的份上，那就不生气了。百闻不如一见，等会他自然会看见黎璎珞因为什么对自己夸赞不已。只有弱者才会试图用语言来维护自己，强者通常都是用拳头。徐多乐走在前面，他已经告别了那身沉重的黑色风衣，穿着一身特制迷彩服，带着3人来到了停车坪前方的大厅里。这时在大厅前两侧盘膝坐着2位武者，这2位武者浑身气血翻滚，刚刚走近就已经感应到了浓郁的威压。在顾正阳的武者感应视线内，他们2位的全身都已经凝练一体，显然是已经淬炼过头骨了。顾正阳心头猛跳，这种感觉是6阶吗？站住！2位武者未开口，却已经有声音传入4人耳畔。2位尊者在上，小辈景云是雷氏分支第9代子孙雷云龙，这里是我家族族谱。突然一个人撞过来，将雷云龙撞得趔趄，扑腾，手里厚重的族谱就掉落在地。雷云龙顿时面色巨变，连忙捡起族谱，愤怒地扭过头。徐多乐面色一沉，手中长剑已经举起，站在雷云龙面前，随时等候着雷云龙的攻击命令。让开！东江城雷氏分支第13代子孙雷若拜见2位尊者。景云是那种小地方来的，还想走在我家少爷的前面？一个面色苍白的年轻人桀骜地微微仰头，从后面走过来。他的身后也带着2个人，和顾正阳与黎涛一样，都是一起入塔的成员。开口的正是一侧的长脸少年，而他身后的保镖至少有5个，每个身上气血涌动，都有4阶。东江城雷氏。顾正阳皱眉，东江城，好熟悉，好像是风啸谷所在地。他眉头皱起，父母死在风啸谷，现在风啸谷因为被魔灵大军占领，也被禁言着。从东江城来的雷氏子弟真是嚣张啊！突然没等雷云龙说什么，那守门的2位尊者突然身影闪了一下，刹那间一蓬蓬血雾迸发，血溅当场。只见雷诺身后的5名随从和旁边说话的长脸少年的头齐齐从梗子上飞起，2位尊者再次落下，盘腿坐下。他们依旧没有张口，却齐齐传来声音：汝雷氏族谱者，斩！第124章，赌下一个10年。风打着旋从面前吹过，血泊遍布石阶。眨眼间6个人的头就滚落遍地。雷诺面容震惊，更加惨白。景云、雷云龙前往验证厅验明正身，你们可以进去了。听到尊者的话，徐多乐后退3步，算是告别，目送雷云龙3人进入大厅。至于地上的血泊，目不斜视，看也不看，老实本分，一动不动，是他送了2任雷家族长入秘境后得来的经验。身后2位守护秘境的尊者继续齐声传音：东江城雷诺，拿出证明，杀人立威。这下无人敢再大声说话。雷诺乖乖地从身上摸出了一本家谱递交上来，查询过后才放他入内。他面色阴沉，犹如滴血。不说身侧与他家族交换利益的长脸少年是当地数1数2的豪贵家族嫡系子弟，就说一直以来守护他的5位随从都是家里花了大价钱培养出来的，现在只是因为一个小小失误，竟然让这2位尊者给斩了，死得整整齐齐，秒杀！
6阶武者，哪里是他们一群3阶武者能够抵抗的？这下回去后该如何向家族交代？如何向联谊的另外一个豪贵家族交代？雷诺微微低头，目光斜斜向上望去，盯着已经前往血源验证大厅的雷云龙。景云是雷家，呵呵，真行啊！这事情只能都推在你们头上了。雷云龙来到血源检测室，将手掌放入正中央的一块验证石上。下一秒，一根细如毫发的针突起，刺出一滴鲜血。石头将血吸入，瞬间变成了红色。石头后面便是一个电梯，验证成功后，电梯门洞开。雷云龙连忙招呼顾正阳和黎涛，验证完了，跟我来。这样的场面和景象都被雷家老爹说了多少次了，所以雷云龙知道该怎么走。顾正阳一路都没有出声，紧跟着雷云龙上了电梯。电梯内没有任何按钮，直接向上行去。几秒后，传来了滴的一声，到了。电梯门打开，3人走了出去，面前就是那个远处都能望见的巨大秘境之门。光门之中，一座尖塔隐约呈现。走！3人再也不耽误，直接迈入秘境。一阵光芒闪烁，秘境之塔赫然出现眼前。这是一座站在塔下几乎望不到塔尖的高塔，塔身犹如百转流离，光芒游动，似乎隐约有龙啸声传出。一座巨大的石碑映入眼帘，上面密密麻麻地记录着名字，这是每次入塔者的姓名。雷家祖训，不得3阶巅峰以上武者入塔，所以这些都是历代雷家祖先3阶巅峰时期创造的记录。顾正阳心想好悬，还好我没有手动将等级提起来，若不是存着稳扎稳打的心，现在怕是已经没有资格入塔了。石碑犹如特殊材料制成，哪怕只有几米高，上面的文字小如蝇头，却能让人看清楚上面的名字。第1名的骇然就是现在的东联邦总司令雷擎，后面写着100层，从第1名到第10名全都写着100层。我父亲10年前到达过30层，我原本或许有希望到达30层，但是现在不知道了。雷云龙有些气馁，他才2阶巅峰啊，真是被顾正阳给害苦了。既然雷擎总司令能到达100层，那就说明我们也有希望。走吧，顾正阳说。呵，傲娇的黎涛没好气的冷哼，什么准备都没有，突然就来，还100层，能上10层就烧香吧。这时东江雷氏从后面走了过来，他们也已经进入了秘境。景云雷氏，打个赌如何？雷若的声音从后面传来。赌下一个10年的名额，谁的排名高，谁自动获取下个10年对方的资格。我输了，我就把东江雷家下个10年的名额给你。你输了，景云雷家下个10年的进塔资格就给我。雷若害死了长脸少年，他毕竟承担本地豪绅的谴责。雷家未来10年将会充满艰辛，甚至会一蹶不振。但是若能再迎来一次入塔资格，他就可以一扫这次错失，反而会坚定东江城雷家的声望。他不能输，谁跟你赌？你们侮辱家族族谱在先，被护塔尊者斩了，与我景云雷氏何干？少拉我下水，想将锅甩给我，脑子少根筋。雷云龙可不是那种血冲上头的热血青年，被人刺激几句就将家族如此巨大的利益拱手送出。这时顾正阳却突然开口跟他赌。你疯了！雷云龙差点跳起来。我给你兜底，要是输了资格，我保证给你更多好处进行补偿，但是若是赢了，下一次入塔我还要一个名额。顾正阳咧嘴笑笑，雷云龙真是傻，这种送上门的好处为何不收？他已经看过了，雷若那边只剩下他们2个人，都是3阶巅峰罢了。区3阶巅峰，他若是输了不让出资格，那就全都斩了。而要是他们隐瞒实力，反而比自己这边登塔层数高，那也斩了。死无对证，就没人知道他们输掉了雷家下一次登塔资格。这么简单，为何不做？雷若立刻道：契约为誓，免得日后为此争口舌。他立刻拿出纸张，写上内容，又签上了自己的名字。雷云龙气得发抖，坚决不签。顾正阳却拉过他的手，刷刷刷签上大名。这一刻，雷云龙感觉自己似乎根本无法撼动顾正阳，他的气血像是大山一样压了过来，让他根本无从挣脱。顾正阳的实力简直深不可测，他已经成长到这样的地步吗？雷云龙愣住的功夫，契约已经签订完成。雷若嘴角终于露出一丝微笑，只要从塔里出来，他就可以将事情甩锅给景云雷氏。最起码又一次的等塔机会还是值得的，相信父亲也会为了自己的灵机一动而感到骄傲吧。那我们出塔再见。雷若和他带来的人直接走入塔中，消失不见。雷云龙这才发现自己做了什么，他气得浑身发抖，喊道：顾正阳，你知不知道自己在做些什么？我们雷家感恩你的救护，送你一次名额，
可是你却做出如此损害雷家利益的事，还未出结果，怕什么？走吧，我也进去瞧瞧，到底是什么高深莫测的秘境。顾正阳轻松说着，推着雷云龙进了高塔。黎涛目睹这一切，握紧拳头，气得咬牙切齿。真是胡闹！妹妹这个口口声声世上最棒、最聪明、最厉害的班长，简直就是个混蛋啊！别人家的利益就不是利益吗？怎么能随意玩笑？这可是一次进入雷氏秘境之塔的机会，他就这样给打赌出去？雷家族长要是知道了，还不得当场吐血气死？不过事已至此，他能怎么办？只好僵硬地迈着步子，跟在顾正阳和雷云龙身后走入高塔。第126章冲压。吃菜？刚进塔你就吃菜？黎涛满脸不解，不由得开始怀疑顾正阳的智商。他们是来修炼的，不是来郊游的。他这是在做什么？在这里办秘境 party 吗？雷云龙满脸抽搐，但是已经不知道该怎么说好了。他可是景云氏雷家这一代唯一嫡系传人，家中用秘术将他的淬体等级提升，现在勉强达到了2阶巅峰，那可是消耗了数亿元的资源，不是让他来秘境之塔玩乐的。还吃饭？他们刚刚到达秘境之塔，现在吃饭是不是太早了点？二人愤怒的情绪过后，突然冷静了下来，因为他们看顾正阳还在一样样的往外摆饭菜，这些菜显然都是汤汤水水的，但是为何却一点都没有洒漏在他的背包里，还被完整的拿了出来？不对，问题好像不在这件事上。你是怎么把这么多菜都带在那个小背包里的？雷云龙惊呼出声，然后看向了黎涛，后者同样正在茫然地望着自己。顾正阳好像有些很隐蔽的事情没有告诉他们，这分明就是空间装备，世界上绝不会超过10件的空间装备啊！他从哪里弄来的？在统领那借来的空间背包，这些食物也是统领大人给我准备的，你们吃就行了，都是可以增加气血、提高战斗力的东西，效果可以直接持续到我们的队伍解散。顾正阳脸色平常，说起谎来不红不白，让杨统领背锅，没有半点觉得不好意思。他送给杨统领那么多好东西，就是为了在这种关键时刻用的，此时不让他背锅，更待何时？统领他现在就是有个空间背包啊，只不过还挎在他身上，杨国卫也不可能将那个背包效果告诉给别人，就算说也没什么大不了的，在景云氏他一手遮天。而雷云龙和黎涛若是想问，那就去问嘛，看看你们敢不敢跟统领大人当面对质。雷云龙、黎涛二人沉默下来，接过顾正阳送到手的筷子，开始吭哧吭哧的吃饭，心里却泛起滔天风云。顾正阳到底什么时候跟统领府拉上了关系？怎么从来没有听他说起过？黎涛却有些皱眉，他似乎听过爷爷好像提起在统领府的晚宴上碰上了顾正阳，当时没太注意，他本就心气儿高，更不会把心思放在这种小事上。没想到顾正阳和统领关系密切到这种地步吗？可以将空间装备都随手借出来的地步吗？味道不错。二人虽然满心无可奈何，但是这桌饭菜确实都是美味，只可惜放在这个时候吃，始终是没有心思。3个武者吃饭自然是风卷残云，片刻就已经吃光。顾正阳迅速收起家伙，然后拿出了自己的武器风啸长剑，这是他满级之前一直使用的装备，在现实世界的身体没成长起来之前，这个长剑足够他用了。等等！突然黎涛有些惊诧，体内的气血似乎翻滚不已，挤得他无比难受。怎么了？啊，我的气血！雷云龙刚想问问，却觉得自己的身体也像是蓄势待发的弓箭，一股强烈的战斗欲望充斥着他的脑海。这是怎么回事？你们感受到效果了？这就是我让你们吃东西的目的。走吧，去刷塔。顾正阳笑眯眯地看着二人，他也感受到了体内战力的狂飙。这种战力提升并不会提升境界，只是气血给人一种无穷无尽之感，更加厚实和纯粹。因为这是虚生的气血，当他们解除组队或者出了塔，自然会消失一空。快进去！二人现在面红耳赤，涌出了疯狂的战意，再也顾不上讨论顾正阳拿出来的物品的神奇之处，径直打开了大门，来到了秘境之塔第1层。大门打开，里面空荡荡的，只有3个外面看起来裂痕不少的石刻。这是1阶镇塔兽10位，接下来我指挥，我们该这样打。雷云龙小声道，话还没说完，就看见黎涛和顾正阳竟然一个猛子冲了上去。上！黎涛这个时候气血攻击长得不行，还听他说什么怎么打，大力出奇迹就行了。有人靠近后，10位复活，外壳碎裂，露出了面容，像是龟缩的刺猬展开腹部，面容倒是比较像狐狸。顾正阳的视线内，10位的 HP 也显现出来，只有200点。200点 HP， 他站着原地平 A 就行了，还讨论什么战术？黎涛冲向最近的一个，顾正阳冲向最中间的，雷云龙也是被战斗力憋得满脸涨红，
刚想打，却见这两个疯子已经激活了2只十位，将他们直接拉到了一起。他们动作缓慢，只反击了3、4招，就已经被顾正阳一剑击碎。另外一只同样还没有任何反击能力，被黎涛击碎。2只十位尸体化开分散，变成一堆碎石头。最后一只也已经被黎涛一剑穿透。1分钟，2人的试探成功结束。十位背后的大门大开，一个向上盘旋的台阶出现，顾正阳、黎涛就已经向台阶跑去。雷云龙一招未发，一层就被扫荡光，他嗓子眼终于冒出一句话来：“你们倒是给我留一个呀！”3只十位碎裂后，一片片淡红色的光点飞入3人身体内。只是3人已经被战舞之焰虚台的气血给提升了气血上限，现在还没感觉到任何变化。顺着台阶快速小步跑，第2层很快就到了。大门豁然打开，这回雷云龙也不跟他们说什么战术了，跟着莽就完事儿了。6只十位遍布场中，3人一进去，十位就迅速化开，露出尖爪。可怜的1层十位连尖爪都没嗅过就被刺死。2层十位倒是嗅了嗅尖爪，可是也仅限于此。3人战意满满，已超越他们本身200%的战斗力，继续秒杀通关。6只十位化作红色光点，迅速飞入3人之中。石门再次打开，他们直接闯入第3层。这次迎来的是9只十位，其中1只个头是其他10位3倍大小的家伙逐渐苏醒。冲呀！雷云龙前2层被顾正阳那俩人抢了风头，3层开启的时候心头不服，还没看清情况就莽了进去。话音刚喊完，中央最大的十位瞬间发射出了一道黑色的光，而雷云龙被这黑光击中，龇牙咧嘴的被定在了原地。低头看去，他的小腿往下长满了石块，将他和地面紧紧的粘在了一起。顾正阳和黎涛还在门口，不可思议的看着雷云龙。傻帽。第125章，给我留一个。秘境之塔第1层，顾正阳发现他们出现的位置是大门口的一处小玄关，面前有3个台阶，步行而上还有一扇大门，门上雕刻着古朴而又满是灵韵的花纹，显得额外厚重。门头匾额上刻着古字1。现在我们的状态算是组队吗？顾正阳心中想着，然后默念打开提现系统。果然，在他的昵称下面显示了组队中3个字，同时他的仆从栏里，蛮山和娄小凤3人也显示出了组队状态，头像下方也有战舞之焰 buff 标志。他们应该是都吃完了战舞之焰一起去的黑甲虫秘境。当然，顾正阳昵称后面战舞之焰的 buff 标识已经消失了，他和娄小凤等人已经不在一起，等于自动离队，自然也就等于战舞之焰效果取消。很好，系统果然智能。每一层的主要考教官都是以3的倍数而来的，逐层增加难度。门口可以做准备工作，扫清每一层考教官就会出现下一层的楼梯。我们准备吧。雷云龙说着，打开身上的登山包，准备武器装备。黎涛也是，但是这时他们却闻到了一股香气。红烧肉。一扭头，却见顾正阳从他的小背包里一盘盘的往外端菜，很快就摆满了他周身一圈。这是什么？菜呀！战舞之焰效果可以一直维持到队伍解散，现在不用什么时候用？吃菜？刚进塔你就吃菜？黎涛满脸不解，不由得开始怀疑顾正阳的智商。他们是来修炼的，不是来郊游的。他这是在做什么？在这里办秘境 party 吗？雷云龙满脸抽搐，但是已经不知道该怎么说好了。他可是锦云市雷家这一代唯一嫡系传人，家中用秘术将他的淬体等级提升，现在勉强达到了2阶巅峰，那可是消耗了数亿元的资源，不是让他来秘境之塔玩乐的。还吃饭？他们刚刚到达秘境之塔，现在吃饭是不是太早了点？2人愤怒的情绪过后突然冷静了下来，因为他们看顾正阳还在一样样的往外摆饭菜，这些菜显然都是汤汤水水的，但是为何却一点都没有洒落在他的背包里，还被完整的拿了出来？不对，问题好像不在这件事上。你是怎么把这么多菜都带在那个小背包里的？雷云龙惊呼出声，然后看向了黎涛，后者同样正在茫然地望着自己。顾正阳好像有些很隐蔽的事情没有告诉他们，这分明就是空间装备，世界上绝不会超过10件的空间装备啊！他从哪里弄来的？在统领那借来的空间背包，这些食物也是统领大人给我准备的，你们吃就行了，都是可以增加气血、提高战斗力的东西，效果可以直接持续到我们的队伍解散。顾正阳脸色平常，说起谎来不红不白，让杨统领背锅，没有半点觉得不好意思。他送给杨统领那么多好东西，就是为了在这种关键时刻用的。此时不让他背锅，更待何时？统领那现在就是有个空间背包啊，只不过还挎在他身上。杨国卫也不可能将那个背包效果告诉给别人，就算说也没什么大不了的，在锦云市他一手遮天。
而雷云龙和黎涛若是想问，那就去问嘛，看看你们敢不敢跟统领大人当面对质。雷云龙、黎涛二人沉默下来，接过顾正阳送到手的筷子，开始吭哧吭哧的吃饭，心里却泛起滔天风云。顾正阳到底什么时候跟统领府拉上了关系？怎么从来没有听他说起过？黎涛却有些皱眉，他似乎听过爷爷好像提起，在统领府的晚宴上碰上了顾正阳，当时没太注意，他本就心气儿高，更不会把心思放在这种小事上。没想到顾正阳和统领关系密切到这种地步吗？可以将空间装备都随手借出来的地步吗？味道不错。二人虽然满心无可奈何，但是这桌饭菜确实都是美味，只可惜放在这个时候吃，始终是没有心思。三个武者吃饭自然是风卷残云，片刻就已经吃光。顾正阳迅速收起家伙，然后拿出了自己的武器风啸长剑，这是他满级之前一直使用的装备，在现实世界的身体没成长起来之前，这个长剑足够他用了。等等，突然黎涛有些惊诧，体内的气血似乎翻滚不已，挤得他无比难受。怎么了？啊，我的气血！雷云龙刚想问问，却觉得自己的身体也像是蓄势待发的弓箭，一股强烈的战斗欲望充斥着他的脑海。这是怎么回事？你们感受到效果了？这就是我让你们吃东西的目的。走吧，去刷塔。顾正阳笑眯眯地看着二人，他也感受到了体内战力的狂飙。这种战力提升并不会提升境界，只是气血给人一种无穷无尽之感，更加厚实和纯粹。因为这是虚生的气血，当他们解除组队或者出了塔，自然会消失一空。快进去！二人现在面红耳赤，涌出了疯狂的战意，再也顾不上讨论顾正阳拿出来的物品的神奇之处，径直打开了大门，来到了秘境之塔第一层。大门打开，里面空荡荡的，只有三个外面看起来裂痕不少的石刻。这是一阶镇塔兽10位，接下来我指挥，我们该这样打。雷云龙小声道，话还没说完，就看见黎涛和顾正阳竟然一个猛子冲了上去。上！黎涛这个时候气血攻击胀得不行，还听他说什么怎么打，大力出奇迹就行了。有人靠近后，10位复活，外壳碎裂，露出了面容，像是龟缩的刺猬展开腹部，面容倒是比较像狐狸。顾正阳的视线内，10位的 HP 也显现出来，只有200点。200点 HP， 他站着原地平 A 就行了，还讨论什么战术？黎涛冲向最近的一个，顾正阳冲向最中间的，雷云龙也是被战斗力憋得满脸涨红，刚想打，却见这两个疯子已经激活了2只10位，将他们直接拉到了一起。他们动作缓慢，只反击了3、4招，就已经被顾正阳一剑击碎。另外一只同样还没有任何反击能力，被黎涛击碎。2只10位尸体化开分散，变成一堆碎石头。最后一只也已经被黎涛一剑穿透。1分钟，二人的试探成功结束。10位背后的大门大开，一个向上盘旋的台阶出现，顾正阳、黎涛就已经向台阶跑去。雷云龙一招未发，一层就被扫荡光，他嗓子眼终于冒出一句话来：你们倒是给我留一个呀！第126章收割财富值的快乐。3只10位碎裂后，一片片淡红色的光点飞入3人身体内，只是3人已经被战舞之焰虚台的气血给提升了气血上限，现在还没感觉到任何变化。顺着台阶快速小步跑，第2层很快就到了。大门豁然打开，这回雷云龙也不跟他们说什么战术了，跟着莽就完事儿了。6只10位遍布场中，3人一进去，10位就迅速化开，露出尖爪。可怜的1层10位连尖爪都没嗅过就被刺死，2层10位倒是嗅了嗅尖爪，可是也仅限于此。3人战意满满，以超越他们本身200%的战斗力，继续秒杀通关。6只10位化作红色光点，迅速飞入3人之中。石门再次打开，他们直接闯入第3层。这次迎来的是9只10位，其中1只个头是其他10位3倍大小的家伙逐渐苏醒。冲呀！雷云龙前2层被顾正阳那俩人抢了风头，3层开启的时候心头不服，还没看清情况就莽了进去。话音刚喊完，中央最大的10位瞬间发射出了一道黑色的光，而雷云龙被这黑光击中，龇牙咧嘴的被定在了原地。低头看去，他的小腿往下长满了石块，将他和地面紧紧的粘在了一起。顾正阳和黎涛还在门口，不可思议的看着雷云龙。傻帽！雷云龙被定住后，里面的10位苏醒的迹象也被暂停，他们似乎非常智能的感应到敌人有没有进来。你们怎么不进来？快点，我脚都麻了，快没知觉了。雷云龙有些惊恐，脚上动弹不得，他可别真的变成雕像定在这里。黎涛嘴角噙着笑道：是你自己说的秘境之塔以3为倍数变化，到了第3层你还直接冲，是不是傻？雷云龙撇撇嘴，这话确实是他说的没错，可是前面2层这2个家伙比谁冲的都快，
他这不是害怕一个也杀不到吗？石化的双脚难受的不行，这要是10位苏醒，他就被戳成筛子了。他连忙喊道：“你们快点，别看热闹了。”顾正阳看了一眼场内9个10位的位置，大10位似乎不能动，他的双脚粘在地上，手中有一根法杖，通过那个法杖来发射定身的法术。我们站在他身后，中间10位再释放定身光线，就会落在雷云龙身上，尽量将其他10位激活，然后引到雷云龙身后来杀。不错，就这样做。我去左边拉怪。黎涛点头，觉得这个计划可行，人已经冲了出去。喂，你们就不听听我的反对意见？雷云龙可不想站在这里当靶子啊。可是顾正阳2人已经冲进了10位群，雷云龙就一个人直愣愣的和中间的大10位对视。在他们进入场中的时候，大10位手里的法杖又缓缓抬了起来，一道黑色的光芒正在酝酿。2人也不贪多，引上2只10位，就看见黑光即将射出，连忙跑回来躲在雷云龙身后，黑光就落在了雷云龙身上，他们就站在后面继续砍10位。小10位化作碎石堆，他们再次跑出去引来2只，而黑光第2次降临，雷云龙的大腿以下就全部被石头覆盖。第3次、第4次，每人4只10位，杀起来速度也不慢。在第5次黑光降临之前，顾正阳和黎涛已经来到了大10位雕像面前，一起击碎了巨大的10位。叮当，10位法杖掉落地面，同时雷云龙就剩下了一个脑袋没被石头覆盖，这下终于解脱。石块碎裂一地，他也从雕像状态解放开来，扑在地上大口的喘气。你们下次做计划的时候，把我也算个人行不行？雷云龙气喘吁吁地说着，却没听见回应。一抬头就看见顾正阳和黎涛2人根本没关注他，而是蹲在巨大10位身后，拿出了一个小小的箱子。黎涛和顾正阳2人自顾自地聊着，这就是他们雷家说的秘境秘宝吧？应该是吧。那我们打开看看。打开呗。喂，是不是该等我一起打开？雷云龙连忙从碎石头堆里爬出来。小木箱看起来很不起眼，这里也只是第3层，估计没什么好物。顾正阳和黎涛试了试，却发现他们2人根本无法打开箱子，看来只能雷氏后人才能打开。于是这2人才将目光放在雷云龙的身上。哼，让我来。雷云龙拉开架势，小木箱在碰见他的瞬间就咯吱一声打开来，一阵红光闪过，里面只有一个红色的小瓶子，上面写着气血丹。顾正阳微微蹙眉，顾名思义，气血丹对他来说意义不大，他的气血只要有联邦币就可以直接增加，所以这东西他不打算要。这时场上数只10位画出的红色光点侵入他们身体。到了第3层，这层气血反馈已经非常丰富了。顾正阳面露惊喜，这种10位上散发的气血竟然可以被玉气诀直接调用。不对，这不能称之为气血，应该是一种天地灵力。比起气血丹，塔里杀死怪物所飘散出的灵力才是真正的宝贝。他也终于找到了自己为什么迟迟不肯进阶4阶的原因。他总觉得自己在修炼这个水桶上面有一处短板，现在这处短板终于找到了，那就是灵力。武者并不是只能靠气血蟒的匹夫，灵力是气血和身体之间的搬运工，有了灵力才可以更好的发挥气血的作用。灵力在外界却少得可怜，游戏里也没有补充的方法，只有通过现实中的秘境吸收。在黑甲虫秘境里他就感应到了，只是因为高层武者知识的匮乏，他没有在意。而现在秘境之塔的灵力纯粹到可以直接灌体，才让他对灵力有了清楚的认知。看来这次出塔一定要去学院图书馆里恶补一下高阶武者知识。一共3颗，正好我们1人1颗。雷云龙将药瓶倒了倒，只倒出3颗圆滚滚的丹药来。顾正阳对这丹药毫无兴趣，他看向后面大门道：战利品先放在一起，回头再说。刷塔要紧。黎涛也点点头，只是3颗丹药根本不是他们此行的目的，先放你那里吧，放在空间装备里更加保险。这时雷云龙将东西直接给了顾正阳。也好。顾正阳吃惊于雷云龙的信任，空间装备可是吞物资好手，他就不怕自己将东西全都收走不拿出来，或者偷藏。在顾正阳将丹药收起时候，突然提线面板跳了出来，您获得了财富值3万点，这也算我的收获。他又拿出药瓶来，确认丹药依旧传来淡淡气血，并没有榨干效用，也就是说他可以获取1份财富值，还能不耽误丹药的使用。如此算来，在塔里收获物品等于我又吞了1份财富值啊，这样的话那气血丹就比较有用了。顾正阳觉得一下子积极性就被调动起来了。第127章幻影守护灵。雷家秘境之塔第1层。进入秘境之塔后，每一组都属于单独进入一个塔里，不会出现撞车现象。哪怕是同样都站在这里，顾正阳一组和雷若一组都是看不见彼此的。雷若和身边仅存的帮手李胜小心翼翼地解决掉了3只10位，然后盘膝休息，
回复气血，将那飘散出的红色光点都消耗了，才来到第2层。我们的目的是走得更高，不图迅猛，所以稳扎稳打。雷若说完，跟李胜道：“你去一支支的把10位激活引来，我们慢慢打。”也好，你在这里等着。顾正阳3人这时已经来到了第4层，只见一圈10位分布在这一层大厅的各个角落，最中央3只戴着斗篷的人形灵体原地漂浮着，灵体形象只有一个斗篷，却看不见面容和躯体，是幻影。人形幻影都是雷家先祖曾经对战过的敌人所化，本质就是天地灵气在塔内滋生的气血，并不是真的活人。雷云龙说：“明白了，一人一个幻影，小心周围10位肯定会复活。”顾正阳心想，这些幻影携带的灵力必定要比10位高超，10位的战力水准大概只有武者1阶的样子，3人并不太在意。可是数量多就多少有些麻烦。第4层大概有12只，一起涌上来也不胜其烦。上吧！黎涛直接冲上前去，幻影迅速飞来，他们竟然还会瞬移。幻影的双手速度极快的化圆形成光球，轰在了众人身上。黎涛最先被击中，直接一个趔趄摔在地上。他龇牙咧嘴的举着长剑拄在地上，笑道：“还行，够近。”顾正阳来到最中间的幻影面前，他一个瞬移来到了顾正阳身后。顾正阳头也没回，直接将长剑从腋下向后刺去。但是幻影的身形飘忽，像是击中空气，没有任何感觉就传送离开。免误伤？不是，你看被击中的身影就薄了几分。小心那光球，很疼。黎涛捂着腹部，顾正阳低头一看，一处焦黑从击中的地方扩散开来。轰！一个光球接着撞了上来，刹那间犹如一个巨拳锤过，顾正阳被击中，打得后退数步。再一低头，自己身上也出现了焦黑的印记，但是身体并没有受太大的伤害，外伤并不明显。闷痛感传来，这光球似乎能够直接作用于精神上。嗖！又一个光球向黎涛砸去，顾正阳拽着他的衣领猛地往后一拉，滋啦！光球砸在地面上，地面上看不出半点异样。拉我起来！顾正阳一用力，黎涛就被他拽起，后者一借力猛击出去，砸中幻影，实质般的幻影再次减弱1分，变得透明。看来只能顶着光球上，躲不开。顾正阳心里想着，从口袋里取出了一瓶金创药，咕噜噜灌下。管他是精神伤还是物理伤，只要不减 HP 就死不了人。说完，直接冲了上去，直接闪现在幻影的影子中，突击刺出，将一只幻影直接消灭。虽说幻影有瞬移，但是他有暗夜剑神血脉转换过的移形幻影啊，技能在游戏里学过，现实里也是可以用的，只不过需要消耗大量的体力气血。因为游戏里他已经满级，现实里的武技用起来还生硬得很。什么情况？他这是什么能力？旁边的2小只家伙都看傻了眼。顾正阳竟然还会瞬移，怎么和这里的幻影一样会瞬移呢？关键是他瞬移的目标好像就是幻影的影子，他能在影子里瞬间移动。这个想法让2人从背后升起一丝凉意。黎涛乃是3阶巅峰武者，雷云龙更是不及他，都觉得若是换成自己承担这样的攻击，肯定是做不到应对自如的。另外一个想法转眼间就闪过黎涛大脑，我不如顾正阳？笑话，我竟然不如他的战力值吗？怎么可能？可是我就是无法做到短时间内反杀幻影。顾正阳做到了，他的武技玄奥神奇，竟然可以穿梭到影子里进行偷袭，这谁受得了啊？一时间黎涛觉得大受打击。妹妹黎璎珞整日挂在嘴边气他们几个哥哥的话，不自觉地在耳畔响起。我们顾班长可厉害了，你们几个加一起也打不过他，一拳就能给你们轰成渣渣。原本只是觉得是黎璎珞为了给自己暗恋的家伙贴金，现在看来好像确实有点能耐。不过这才哪到哪，塔还高招呢，只是一个技能，算不了什么。哼，我才没那么容易承认。黎涛愤懑不平地冲上去，清扫左右10位。刚才幻影发射的光球还疼呢，他还是扫扫角落好了。顾正阳在影子中几番穿梭，终于将3只幻影的身影杀得仅剩单薄一片，而后迎风消散，地面上只留下一剑披风。终于结束了。3只幻影身上画出的红色灵力光团飞入顾正阳体内，让他感觉到气血无比沁爽。淬体时一些残留的摩擦感被灵力中和洗掉，力量更加融合，再也没有一种淬炼过的皮肤和身体分离的感觉。他超出正常3阶巅峰武者的50点，气血现在也变得愈贴，能够使用了。这次他感觉，若是再注入财富值，他的等级一定会有所突破。4阶已经触手可及，终于杀完了。雷云龙和黎涛击碎全部10位，
累得瘫在地上。现在不过第4层就已经出现像幻影这样的守护灵，再往上恐怕更难。若不是顾正阳给他们在入塔第一时间就增加了战斗力200%的 buff， 现在只是2阶巅峰的雷云龙已经可以灰溜溜的滚蛋了。这时顾正阳觉得奇怪，幻影落在地面上的披风下好像有东西。他揭开披风，一瓶气血丹出现在地。不只是3的倍数楼层有奖励吗？第4层开始每一层都有奖励了。顾正阳先把气血丹收入背包，财富值增加3万点。消息浮现后，他才又将气血丹取出来，递给了那2人，一人1颗，自己没吃。你们不行啊，休息一下，去第5层。还有那么高的塔没刷，这就趴窝，丢人不？雷云龙，我只是区2阶巅峰，刚才杀了那么多10位，休息一下怎么了？你以为都像你一样永动机吗？第128章，莫非他是隐士弟子？第5层、第6层、第7层、第10层，3人一口气刷完第10层。这次就连黎涛都有些气喘吁吁，他可是真正的3阶巅峰。现在看起来，顾正阳还一副跃跃欲试的样子，想要前往下一层。怎么感觉同样都是3阶巅峰，这持续时间都不一样呢？感觉我的等级就像是假的一样啊！到了第11层，雷云龙几乎是从台阶上爬着上去的。他气喘吁吁地喊道：“真不行了，你们让我歇会。”他只是2阶巅峰，能走到现在已经是非常棒了。原本以为顾正阳是在胡闹，现在看来他确实有绝对的实力来闯塔。反观自己，要不是有顾正阳在第9关的时候就已经要挂掉了。又要休息？顾正阳皱眉，他们2个不行啊。黎涛似乎不屑于让顾正阳瞧不起，隐隐攥住拳头，硬着头皮道：“开！”真男人，哪里能说不行？此时雷若2人已经杀入了第6层，又是3的倍数层。雷若身上已经挂彩，若不是有每一层掉落的气血丹让他恢复气血和体能，现在早就走不下了。也不知道景云是雷家那一组刷到了哪里。李胜道：“他们肯定不如我刷得快。”雷若摸了摸脖子上的封印，心中大定。实际上他算是作弊了。现在雷氏规定不允许3阶巅峰以上武者入塔，而他无意间在拍卖行买到了一个能够封印体内气血的法器，就是这个简单的像是创可贴一样的东西。贴着封印，他的4阶初段的实力就被隐藏下来，降了一大截，勉强停留在3阶巅峰。别看只是4阶初段，但是和3阶巅峰比起来，可是跨越式的进步。每一阶段都是海量的气血填充才能进阶。若是登塔登不动了，只要解除封印，他就还能继续往前行。他的目标是50层以上，1个星期内刷完50层，回到家族，他的地位就扶摇直上，成为家族仅次于父亲的第2人。第15层，这次雷云龙实在是登不动塔了，全身上下没一处好地方，血已经洒满了台阶。等他爬到第16层的时候，黎涛和顾正阳看着他都觉得可怜起来。当然，黎涛也不用笑话人家，自己一条胳膊也耷拉着，也惨得莫名。我只是2阶巅峰啊，和你们差一个大阶层，要不要这样草率？让我活着喘口气吧。呜，雷云龙都哭了，这2人太不把人当人了，我都半残了，爬上来的，满台阶血看不着吗？那你就在旁边看着，我们替你爬塔。顾正阳又要往里冲，我不进去参与，是会被踢去1层的。大哥们，休息一下吧，我们又不着急，非得今天爬上去吗？缓缓，明天再爬也行啊。雷云龙连忙拽住他的裤子腿儿，惨惨的咳了口血。老天爷，别玩我了，这俩是狂战大魔头吧？我着急。这样吧，1人1瓶，便宜你了。你只要记住，站在角落里，别死了。顾正阳有些舍不得，从背包里掏，拿出了2瓶初级金创药来，递给2人。喝了吧。黎涛拿过药水，问：“这是什么？”他也受伤了，但是只需要调息1天也能恢复，所以一直没出声。别管2人怎么决议，他觉得都能跟一下。但是顾正阳随便拿出来的东西，他还真不太敢喝。顾正阳瞥了一眼，这哥哥长相和黎璎珞差得有点远，智商却挺接近，有病治病，没病治脑子。黎涛，雷云龙，我还能害你们？没有好处。记得出去后每人欠我100万。黎涛和雷云龙表示不屑，还能1瓶药就让他原地站起来继续刷塔是咋？咕噜噜，他们还是喝了下去。而刚刚入口，黎涛就露出了惊诧的表情，他瞪圆了眼睛看着自己断掉的手臂，此刻竟然缓缓地在粘合交接。原本以他澎湃的气血，也需要1整天调息才能恢复的伤势，竟然眨眼间愈合好了，这也太神奇了吧！这是什么药？好神奇，包装好眼熟，这不是新世纪里的药剂包装吗？
黎涛晃动着手臂，惊喜地问：“对，我认识的这位大师是游戏迷，做出的东西全都是新世纪里的样子。”顾正阳脸色不变地扯谎，反正谁也不会怀疑会有人将游戏里的东西取出来。可嗨！雷云龙猛地咳嗽起来，血块都跟着吐出来。可是这时就见浓郁的气血从他体内迸发，他的皮肤开始恢复伤势，缠绵交织，很快就连成了一片。喝下药剂之后，他不仅恢复了伤势，甚至还进阶了。雷云龙满脸惊喜地从血泊里面爬出来，身上已经找不到任何一处伤口，而他体内的气血在这一刹那凝成一团，和皮肤彻底相融淬炼，形成铜皮。3阶初段，他以后也是3阶高手了。黎涛惊喜地望着他，笑道：“破而后立，雷云龙，恭喜你啊！”只是恭喜的时候，他却不停地看着顾正阳。顾正阳这小子果真有两下子，刚才给的药剂他也喝了，效果确实非常棒。药水的效果加上雷云龙在前10几层获取的气血，一举突破了他的瓶颈，步入第3阶。这绝对是雷云龙的机缘。若是在外界，光是突破第3阶，雷云龙短则数年，长则10几年都是有可能的。他是过来人，知道这里面的难度，难怪璎珞整天将他挂在嘴边。先不说顾正阳能和统领府搭上关系，叫统领大人把如此贵重的空间装备借给他用，就说顾正阳手里的药剂显然是药剂大师的私人制作品，还是当代药剂大师才行。毕竟新纪元才开启内测半年时间，只有当代大师才会沉迷新纪元，把包装做成游戏里面的道具样子。而能制作这么好药效的药剂大师，其身份不是隐遁深山的隐士，就是古老家族的传承。他从没听说顾正阳有什么古老家族的身世，所以他的背后肯定有一位隐士支持。难道顾正阳成了这位隐士的关门弟子？无数的猜测在黎涛脑海徘徊，他真想撬开顾正阳的脑子，看看事实到底是怎样。如果猜测是真，那也太吓人了。顾正阳才18岁吧？要是有了隐士师傅在背后帮助，他的未来将会获得怎样成就？不可限量。第129章，景云雷家这届嫡子不行啊！雷云龙高兴地跳了起来，不仅恢复了巅峰状态，还跨越了瓶颈进阶。要是让老爹知道了，估计得大摆筵席，3天3夜给自己庆祝。他一把抱住顾正阳：“顾班，太感谢你了！我突破了，我突破了！”哈哈哈！顾正阳嫌弃地将他一把推开：“才3阶，高兴什么？突破了还不赶紧刷关？我还想早点刷完回去玩游戏。”要是平时有人这么跟他说话，他早就扯着膀子跟人开干了。但是现在面对着的是带着自己进阶的顾班，雷云龙满脸笑意，还觉得是顾班跟自己亲近了，要不然谁会那么亲热的骂自己？黎涛心中对顾正阳的态度有所改变，但是却又抹不开面子。他反复纠结，觉得作为黎璎珞的哥哥，他这个架子还是不能掉，但是他又吃了人家嘴短，这也太纠结了。他只好道：“回头这药剂的损失从我的床塔收获里扣给你。”顾正阳才不在意，一瓶金创药才值几个银币，这塔里的灵力和气血丹转换的财富值好处，那才是真正能看到的。所以对黎涛无所谓的耸耸肩：“随便你。”雷云龙也连忙跳出来喊道：“我的也是，我的也是！我能进阶和修炼塔能炼化的气血本身就是一种好处了，只要我能跟着你继续闯塔，比什么都值了。”这二人说这话的时候还没觉得如何，可是顾正阳却笑了。他悠悠的道：“那你们可要说话算数。”他笑得俩人莫名其妙。当然算数啊，闯个塔，我们还能再往上走几层，到达30层就是极限了。所以小心一点，总不会受伤太重吧？顾正阳望着塔中已经开始激活的蝎子形状守护灵，不由得亲切了许多。这座塔今天就信顾了，还敢用塔里战利品抵扣，我看你们注定给我白打工吧。第20层大厅中央，守护灵已经被击散。顾正阳走过去，捡起掉落的3瓶气血丹，默默收入行军背囊。您收获了9颗气血丹，获得财富值9万点。这一路走来，不算字体收集的灵力气血，光是气血丹已经让他增长了120万点财富值。别看这个数字小，这只是提现系统对气血丹的估价。雷云龙说，修炼塔掉落的气血丹在外界是不可能买到的，更能直接刺激武者，修炼起来也更加温和熨贴。通常1颗在外的价格是系统估价的3到5倍，更别提顾正阳只是收获就有财富值入账，这些气血丹还好好的待在空间里，丝毫未变。而这只是闯塔的附属战利品，真正有价值的依旧是守护灵散开后回报给他们的气血和灵力。顾正阳踢了踢旁边趴窝的雷云龙，又看了一眼靠在柱子上大喘气的黎涛。雷云龙哼唧2声都不愿意说话了。喂，你俩行不行？顾正阳没好气地问。
他被守护灵塞了满满的气血，又没有进阶，现在气血挤得他身体都要炸了，只有疯狂运转完美级破天玉气诀，将气血和灵力蕴藏体内才舒服一些。距离进阶只有一步之遥，而一旦进入4阶，他积攒的财富值和气血很有可能回来一场大爆发。能冲到哪里，就要看接下来塔上有没有什么给力的守护灵。这20层的守护灵都太弱了。雷云龙和黎涛二人一脸茫然地望着顾正阳，他们全部精疲力尽，已经气血耗光，饿得肚子咕噜直叫，现在只想找个地方趴着，吃点东西恢复气血，连上台阶的力气都没有了。20层啊！他们竟然在1天的时间内爬了20层。雷云龙不由得心里大喊，我老爹也没有这样猛过啊！就这一件事够我回家吹一辈子牛逼了。顾正阳，你就不饿不累吗？黎涛都要疯了，这人是玄铁打的。顾正阳不理他，坐在雷云龙面前，伸出手问道：雷云龙，你想快速进阶吗？当然啊，我来干嘛来了？雷云龙进阶3层后，皮肤淬炼成铜皮，受伤速度减缓，但是现在依旧遍体鳞伤。他毕竟是3人中实力最弱的，一口气坚持到现在已经实属不易。伸出手被顾正阳一拉，这才软塌塌的坐起来，擦擦脸上的血。顾正阳嫌弃的把手在他后背擦了擦，到处都是血，真埋汰。雷云龙给了他一个大白眼。黎涛同样如此，3阶巅峰也不过只是比雷云龙受伤轻些。可是再看顾正阳，这货体内竟然还有充足的气血涌动，一击攻击连着一击，就没看见他放松过。这是什么人啊？永动机吗？真男人就爬上100层。打20层的时候，他跟雷云龙基本上就是重在参与，处于全程划水状态。刚一和守护灵碰上就被击飞，跌在地上。再抬头，顾正阳已经把守护灵打完了。这是什么实力？真太他妈的吓人了！顾正阳一脸认真和神秘地说：告诉你晋级3阶巅峰的诀窍，我就是通过黑甲巨蜥晋级的3阶巅峰。什么诀窍？雷云龙极其关注地问道。挨打？狗屁！雷云龙气死，谁家挨打能进阶？想忽悠我继续跟着你爬塔？顾正阳脸上带着轻蔑，冷笑道：哼，不信算了，我一人干翻了上百只黑甲巨蜥，任凭黑甲巨蜥的尾巴不停拍在我身上，拍得我筋骨错断。你们都知道3阶最主要的修炼方向就是气血和皮肤淬炼，形成铜皮，而铜皮程度越深，防御性越强，也越趋近于4阶。等淬炼到达100%，就会自然而然从初级到中期，再到巅峰。淬炼气血和皮肤融合，最重要的就是拍打，不挨打怎么能成？我硬是靠着黑甲巨蜥和学校的重力士强行提升的3阶巅峰，最重要的是靠我的游戏提现系统。这句话顾正阳没说，没事，反正忽悠人的时候不重要。真的有效吗？雷云龙眨巴眨巴眼睛，认真起来。黎涛叹气，用一只手扶着脸。完了，锦云雷家这届嫡子不行啊，感觉都快要被顾正阳忽悠瘸了。谁家3阶巅峰靠挨打呀？那是普通人能做的事吗？就黑甲巨蜥尾巴那种强度的打击，还莫等3阶巅峰呢，就把你这身骨头都拍碎了。顾正阳说什么你就信什么吗？他能是一般人吗？他是怪物，是隐士弟子，你就一普通武者，老老实实修炼不好吗？为什么要认识顾正阳这个大忽悠？第130章，顾正阳你不正经。顾正阳一脸正气凛然，望着雷云龙道：你难道想一直平庸下去？你忘了刚才在塔下东江城雷家子弟的嘴脸？你忘了你们刚才的赌约？一旦输了，失去下个10年的试炼塔机会，锦云雷家就真的起不来了。他们瞧不起咱们锦云雷家，同样都是雷氏之脉，他们难道就比你家强了？东江城也不过只有一个秘境，我们锦云市也有秘境，为何锦云市雷家就不如东江城雷家？思维，你要扭转思维，你要变强，你要成为锦云市雷家的支撑和腰杆，你要振作，还不快起来跟我下塔？顾正阳越说越快，铿锵有力，他觉得自己就差一点点就能自主进阶了，下1层或者下10层，他只要能自主进阶，就不想全部靠系统提升。这是一种对实力和能力的掌控，必须握在自己手里，所以必须得忽悠雷云龙继续下塔。这是雷氏血脉才能使用的修炼塔，万一不带着他，自己也被试炼塔清理出来，那就赔大发了。好，我吃点东西，继续跟你刷塔。干了，他娘的，老子这辈子要吞并东江雷家。对，就是这样，要的就是这一往无前的气势。黎涛一脸错愕，心中凉了半截。得，雷云龙真被忽悠瘸了。小雷子，难道你忘了刚才的契约是顾正阳抓着你手签的吗？
这要是输了，怪也只能怪顾正阳啊，咋地就跟他一起同仇敌忾起来了。黎涛长叹气，算了，跟他说不清楚。于是他从登山包里翻出了赤脚牛的肉干，靠在柱子上干巴巴地啃了起来。武者在外的干粮一般都是蕴含大量气血的肉干，这次也不例外，只是干涩难嚼又咸，好想美美的吃点外焦里嫩的烤肉。这时一股焦香的孜然味道直冲鼻孔，黎涛顿时坐起，难道这塔里还能许愿不成？他顺着味道看向顾正阳，却见他从背包里取出了一只喷香扑鼻的炙烤野兔。此时不过刚刚打开包装，那香气竟然立刻飘得满大厅都是，脂肪和蛋白质撒上调料后被火焰炙烤后的香气，太香了呀！不是人啊他！黎涛瞬间想起了他曾在家中餐厅里闻到的香味，就是这股子肉味。那天他回家比较晚，在外面用的晚餐，回来时只看见了一堆骨头和几个吃得满嘴流油的兄弟爷爷和小妹，问他们吃了什么，他们就说随便吃点烤肉，却没给自己留下一点，就是这个味道。我的天，原来他们吃的是顾正阳拿给他们的炙烤野兔。如此说来，家里只有我一个人不知道。黎涛疼得站了起来，手里干瘪的肉干再也没有任何吸引力。他满脸不情愿，但是还是被饥饿支配，来到顾正阳面前。刚想说什么，就见雷云龙大喊：“顾班，你吃的什么呀？太香了，给我分点！”哼，这倒是省得自己先开口。有雷家这个蠢货在，倒也不全是坏事。炙烤野兔4万1只，童叟无欺，绝对超值，现款发货，或者可以和金创药一起累积，用塔里的战利品折换。怎么样，要不要？顾正阳一边说一边拧下一只兔腿，一口塞进嘴里。都没有跟你们要景点加成费，我真是良心。烤兔腿肉丝开处，细嫩的肉瓣里留下油脂，焦酥的脆皮在顾正阳口中传来的咔哧咔哧的咀嚼声，瞬间二人的肚子犹如肋骨般叫了起来。4万，要这么贵？黎涛脱口而出，他手里的肉干一斤才8万块钱，那可是气血旺盛的赤脚牛的肉干啊！爱要不要？顾正阳继续吃，雷云龙那蠢货却直接道：“给我来1只。”顾班，我再不吃就要被你饿死了。黎涛，锦云雷家，你们直接宣告灭亡算了，你们的嫡子都要被人家顾正阳拐带到沟里去了。这时雷云龙已经给顾正阳直接在通讯器转账了4万块钱，拿了一只烤兔，也拧了只脆皮兔腿吃。咔滋咔滋，好香！黎涛不自觉地吞了吞口水，彻底败给了这俩人了。他没好气的道：“通讯器收款码给我，我也来1只。”用试炼塔里掉落品来换食物，他有些不舍得，只好和雷云龙一样出钱购买。只是谁家正经人的空间装备里装的都是吃的？顾正阳，你不正经！接过烤兔，黎涛瞬间塞在嘴里一只兔腿，咔滋，油脂翘在口中爆炸的瞬间，黎涛眯起了眼睛。行吧，真香。不过接下来他和雷云龙一样瞪圆了眼睛，他们感觉到了一股气血从胃里涌出，这炙烤野兔竟然还是气血肉食。顾正阳笑眯眯地咽下口中食物，说道：“怎么样，超值吧？”二人连连点头，狼吞虎咽地吃起来。这时黎涛突然后反敬起来：“我靠，这么好的东西，家里人早就吃过了，而他们不给我留不说，还根本不跟我说，太过分了！回去我得问问我爹，我到底是亲生的吗？”黎涛不由得开始怀疑人生，错的不是世界，是这只烤兔子啊！太香了！吃饱喝足，顾正阳又拿出了金创药来，赶紧恢复全胜，我们继续爬塔。二人一脸认命的接过金创药。行吧，还能怎么样？这次刷塔估计不到给顾正阳钱就不错了，还想拿里面的气血丹？做梦吧！但是不得不说，这种即刻恢复体力、瞬间恢复全胜的状态非常棒。雷云龙不由得开始有了一丝奢望，或许有顾正阳这个变数在，他迎来东江城雷家的下次试炼机会也不是不可能。这一刻他不由得全神贯注地认真起来。刷塔，战胜雷若，干掉东江城雷家。雷若一方，此刻他们刚刚刷过15层，守护灵虽然形态各异，看起来都差不多，但是他们明显感觉守护灵越来越强了。雷若和旁边的李胜身上都已经受了严重的外伤，再不休息就很要命。雷若还是不想这么早解除脖子上的4阶武者封印，于是拿出取出疗伤药，分给李胜1瓶。他道：“今天就到这里吧，气血和体力都不足了，小心闯塔失败。”必须得休息了。李胜也认同的点头。二人敷药后，默默取出了肉干，一人一边啃了起来。
武者气血旺盛，修复力很强，加上刚才打败守护灵获取的气血，再辅以伤药，休息一天，睡上一觉，明天就能恢复全盛，然后就能继续攻塔了。第131章伟大统领。第29层，雷云龙身形晃动，脚步激动。就在刚才，他成功的进阶了3阶中期，只是1天时间啊，他竟然从2阶巅峰到达3阶入门，现在又到了3阶中期，这简直就是神仙速度，不可置信。塔里的气血蜂拥而来，让他的气血越发厚实。怎么样？就说只要挨打就可以进阶，现在你信不信我？顾正阳见他进阶，还是有些惊讶，没想到雷云龙的天分如此好，还是因为他的办法真的成功了。雷云龙在塔里吸收的气血，竟然真的在挨打的时候融入自身，淬炼了起来。难道这是因为修炼塔性雷？这是东道主的福利吧？谢，我现在特别相信你，顾班，你说啥以后我再也不怀疑了。雷云龙兴奋的一拳挥出，气血一动，空气都跟着震荡开来。黎涛扶着额头，只觉得没眼看，这蠢货分明是修炼塔的好处，竟然全都推到顾正阳身上，早晚被顾正阳忽悠瘸了。那就好，我们一鼓作气，继续冲！顾正阳拍着雷云龙的肩膀，兴奋的道：“管他是因为什么进阶的，只要自己的目的达到就成了。”还冲？黎涛苦刮着脸，再往上冲，他还得跟顾正阳买灵肉吃。光这么一天，他在顾正阳这里买肉吃就已经花费20万了，还不算他用了顾正阳的几瓶药水，陪跑一整天，他连气血丹什么味道还没尝过呢。看来再刷其他楼层，他也别想看到气血丹的样子。出塔之后，别倒贴给他钱就不错了。真是无奈，他的零花钱也不多呀。不过那炙烤野兔的味道却异常之香，相比炙烤野兔补充的气血，那点钱倒也不算什么了。反正怎么也是吃，他们离家倒也不是拿不出这几十万。算了，冲就冲吧。楼层越高，他感觉气血就越浓郁。现在体内3阶巅峰的境地似乎已经到达了瓶颈，或许和顾正阳和雷云龙如此胡闹一番，没准可以设想一下突破4阶。此时塔外天空天色渐晚，黑甲虫秘境之内，蛮山和娄小凤3人回到了秘境入口处。这一天时间没有顾正阳帮忙，蛮山击杀赤焰地龙的速度明显下降，而且赤焰地龙的数量也少了许多。听周围统领府的人说，赤焰地龙似乎有退缩的趋势，这样一来，黑甲虫秘境就会再次开放，他们能够猎杀的机会就少了。经过1天的组队，蛮山已经对娄小凤3人熟悉多了，态度也和早上时候不一样。毕竟有同样的仆从契约在，他们天生就会有一些亲近感，只是一开始处于熟悉的过程，未免有些摩擦。蛮山在车子里拿了几瓶水，丢向娄小凤、高云峰和聂威龙，一屁股坐在地上，拧开盖子道：“今天杀了近10只赤焰地龙，若是按照完整售价来算，一条将近1000万，真是回报丰富。”说完，蹲，一瓶水喝光，靠在车轮上休息。你的伤怎么样？高云峰回想今天的收获，也是笑着点点头。他们3个平时的收获可没这么多，要不是来找顾正阳，他们可不知道黑甲虫秘境封禁之后，里面的赤焰地龙多得如此夸张，竟然成了一处打金圣地。但是看向蛮山的肩膀处，颇有些担忧，问了一句。他被一只赤焰地龙抓了一下，出现了3条抓痕，现在血乎乎的，还有些刺目。蛮山不在意的道：“没什么问题，只要这条命不丢，老板给留的药能够很快就康复。老板还真是个新世纪迷啊，做出来的东西都是新世纪里面的样式。”娄小凤拿起背包里的一个药瓶，这是他们喝完留下的，样子和新世纪广告里面的药品样子一模一样。是，只可惜我们都没能抢到内测资格，到现在也没资格玩，也不知道新世纪什么时候公测。蛮山有些无奈的耸耸肩，他还是很期待能和顾正阳在游戏里一起玩的。新世纪第3次内测的时候，能够选上内测的只有一些武校年轻人，大家族自然不用说了，他们可以直接跟新世界的公司以投资换取名额，对他们来说，名额这种东西都是随便拿的。但对于普通人，尤其是社会武者，新世纪几乎一个都没有测评通过。最后联邦还出了一个通告，解释这件事，大概就是害怕新世纪让人入迷，导致社会动荡。理由这东西拍脑子想想就有的是，谁信？最后导致的结果就是大部分人都玩不上新世纪，新世纪的风评也一直因此有些歪。听说公测就在这3个月内了，这次应该不会跳票。高云峰道：“哼，我才不管什么游戏，威龙就想吃饱饭。”聂威龙拍了拍肚皮，他坐在蛮山身边，比蛮山还要大上一圈。不过，你们有没有发现，
我们今天实力都有了很大程度的增长，我觉得似乎是以前的1倍左右。在这之前，赤焰地龙这种魔兽，我是绝对不敢挨近的。高云峰说道。当然，老板今天给咱们吃的东西，你以为会很简单？老板许多的食物都是能短期增长实力，不是我替老板说好话，只要好好跟着老板，好处是你们想象不到的。要不是老板，我早就被人宰了。现在能够一举突破4阶，简直就是祖上烧高香。蛮山得意洋洋的为顾正阳吹嘘，其他人深以为然的点点头。蛮山说的没错，他们都是见识了顾正阳手段，才跟顾正阳确认契约的。现在契约已成，谁都没有后悔过。更何况之前猎犬俱乐部的欠款已经全都打在了他们的通讯器里，不仅1分没少，还每个人都多获得30多万。老板大气，非同寻常。我们今夜就在秘境里休息吧。老板说，一旦出了秘境，提升战斗力的效果就消失了。在效果消失之前，我们也多猎杀一些赤焰地龙。好，没问题。3人异口同声答应。人为财死，他们哪里还会不同意？没有战力加成，他们现在早就被赤焰地龙蹂躏死了，还能在这里安安心心的休养生息？别做梦了。另外一边，杨国卫坐在统领军的营地里，挑了挑面前的篝火，从里面用棍子拨出一个番薯来。他越过篝火，看向不远处休息的蛮山几人，找来一个亲卫，去给他们说说，赤焰地龙统领府可以直接收，就按照市场价格来，让他们放手去杀。是。一旁的老头已经剥开番薯开始吃了，烫得直咧嘴。怎么这么舍得放血，在卖顾正阳面子？不是，你不觉得他们的战斗力非常强悍吗？有他们在这里，再杀几天，秘境危机就能解决了。杨国卫叹了口气，望着这黑黝黝的秘境，心里想到，我的景云市就这一处基础秘境，可是武者起源的重要途径，晚开放1天，就让成千上万的基础武者停止修炼1天，人族未来压力大着呢。这些武者苗子才是以后对抗异族的根基啊！早点将赤焰地龙姬退回深渊吧。景云市，耽误不起。嗨，难道不是你能把赤焰地龙卖到其他城市，价格比市场价高1倍吗？老头伸了伸舌头说：“哎呦，这番薯太热，烫着了。爸，不会说话，你就少说点。我正在这里感慨自己的伟大和深邃，你这样也太煞风景了。哼，臭小子，还在我这里玩深沉。你丫的撅屁股，老子就知道你要什么屎！”杨国卫，亲爹，惹不起。第132章骂声连篇。景云市，雷家，雷云龙的父亲雷彪坐在大堂之中，大刀阔马，拿起硕大茶壶，咕噜噜的将凉茶灌入喉咙。在他下属坐着数个老头，都是平日里雷家的供奉，除了徐多乐都来了。其中一个背着头发的老头名为申豪刚，在雷家资历最老，是雷彪爷爷辈分的供奉，在雷家说话也算掷地有声。他敲了敲桌子，还干咳2声，然后悠悠道：“家主，雷云红今日已经突破了3阶巅峰，要不然这10年的试炼之塔就让云红去试试吧。”申豪刚一说话，下面的其他老头也都跟着应和起来。对呀，云红乃是雷家少见的天才，这段时间勤学苦练，我们都看在眼里。咱们可以在下次10年之约的时候再让云龙去吗？就是，云红天资聪颖，才16岁就已经3阶巅峰，未来大有可期。雷云龙的大伯雷虎此刻坐在对面椅子上，他的身后，雷云红微微低头站在椅子后，这里都是长辈，没有他说话的份。雷虎面上露出微微得意之色，他在底下曲径通幽经营了许久，才让这些长老偏向他这一边。只要雷云红去了雷家的试炼之塔，那就代表着未来10年，雷云红将是雷家的一把手。雷彪一家早就该下去了，他可是雷彪的大哥，亲大哥，家主之位早在当年就传给自己才对。现在雷彪做了几十年的家主，接下来怎么也得轮到自己儿子了吧？雷彪听了申豪刚的话，嘿嘿一笑，哐当，他一把将手里的陶瓷茶壶摔在了地上，陶瓷碎片飞得满地，一瞬间，大厅内彻底安静了下来。雷彪竖着眉毛，脸上还带着笑，嘴里却已经开始骂将起来。怎么，我还没死呢，就惦记着我的家族长之位了？就算我跟我大哥脑浆子打出来，也跟你没什么关系吧？少搁这儿跟我扯用不着的！我告诉你老王八羔子，老子活1天就没你说话的份儿！雷虎顿时沉下了脸，二人的争斗从没有堂而皇之的摆在明面上过。彪子，说什么呢？我何时和你争过族长之位？雷虎的面子工程向来做得好，要不然今天开口说话的就是他，而不是申豪刚了。雷彪咧着嘴笑，望着自己的大哥，问：当真没有过？
肯定没有。雷虎表面严肃认真，对这件事从不承认，一次也没有。没有？那好，我相信你。大哥，说实话吧，今儿叫你们过来，我说是因为试炼塔是真的，不过倒不是为了让你们选让谁进入试炼塔。雷彪慢悠悠地坐下，然后斜着脸笑道：你们可能不知道，我今天早上已经让云龙去了金蛟山，现在恐怕已经登上10几层了。什么？族长，你怎么可能这样？每10年的试炼塔名额都是大家一起投票决定的，你怎么可以一言堂呢？对啊，族长，这与理不合啊。雷虎，他心底一沉，却用深邃的眼睛看向雷彪。这傻脑瓜子，啥时候长了个心眼？只是这样的话，云红岂不是没了资格？太缺德了吧！能者居上，难道不懂吗？金蛟山那边的秘境是随时可以开启的，但是各地雷家10年只有1次名额，只有东联邦那边的正统雷家每年都可以闯试炼塔，因为试炼塔就是从正统雷家传下来的，各地雷家不过是沾光。而每10年这个名额都能让所有人打出狗脑子，可不是只有雷家才能进去，雷家有权利带着2个外姓人进入。谁让每个地区的豪绅都是盘根错节，姻亲关系混乱，所以这就可以让每个拥有雷家旁系的地区都打出狗脑子来。那是我儿子，我说合理就合理。怎么想反叛？你们这几个老不死的，有种的今天就拍死我！拍不死我，我今儿就一言堂了，怎么着吧？雷彪一脚踩在椅子上，大拇指指着自己，嚣张跋扈。妈的，给你们几个老东西脸了！平日里一个个站在老子脸前面说话，老子敬你们给你们脸，就以为老子是软柿子，不过是懒得跟你们计较。一个个对老子的管理横挑鼻子竖挑眼，有种来干我啊！还有自己那老哥，一天天净想美事，不搞你就好好活着，再惹事一个个都给你们干死！雷彪气的胡子吹起老高，一个劲的瞪雷虎。雷虎翻了个白眼，气得脸哆嗦。粗俗，粗俗至极！雷彪越来越像个二流子，哪里还有雷家家族长的气派？他战略性后仰，嘎的一下就抽了过去。雷云红连忙拉起老爹胳膊，以小辈姿态对众人道：我爸犯病了，我先带他去治疗。各位长辈，族长，抱歉了，我们先走了。申豪刚被雷彪气得血压好悬没上来，他站起身来，指着雷彪，噗的吐了口血，然后就拍着膝盖嚎啕大哭：老太爷啊，你看看你这孙子啊，怎么能如此胡闹啊？我雷家怎么赶上你这么个族长啊？呜呜，老太爷，你把我带走吧，我也不活了。说完就要撞柱子，雷彪就在旁边看着，还喊：撞，你撞啊！你个老不死的，现在有能耐撞给我看啊！我就横了怎么着吧？其他老头连忙上来拉申豪刚，瞬间堂上闹成一团。雷彪乐不颠的不嫌事大，有能耐一个个都撞死在我家堂上。老了，还整天不干人事。呸！老子就还了！商量个屁！要是跟你们商量，这名额肯定落不到我儿子身上去。想得美！一个个吃得白白胖胖的，天天在我这儿扯闲篇。滚犊子！再跟我闹，我一个个把你们都丢统领府监牢里去！滚！雷彪掐着腰看着一群老头离开，心里无不畅快。就是得这样，跟他们讲道理，那自己乖乖滚下族长之位好了。就得闹死你们这群老东西！雷家试炼塔第31层，雷云龙有一种不可置信的感觉，他竟然以3阶中段的实力超越了自己的老爹，进入了第31层，这已经是景云市雷家的新纪录了。我是创造了纪录的男人！雷云龙得意之情似乎要嘶吼出声。太棒了，我们该吃晚餐了。你们俩还吃烤野兔？顾正阳悄咪咪的拿出了一盘松鼠鱼，这个只卖6万，想不想要？黎涛，我剜了你那都是钱的眼珠子，我妹子简直瞎了眼，怎么看上了你这么个爱财的东西？第133章，原来你们都是弱鸡。吧唧吧唧，黎涛擦了擦嘴角的菜汁，这松鼠鱼也太好吃了吧！雷云龙左手炙烤野兔的兔腿，右手拿着一块松鼠鱼丢进嘴里，吃得不亦乐乎。他已经彻底被顾正阳的神奇给征服了。天哪，怎么会有这么好吃的东西？需要钱，钱本身就是用来买气血的，增加气血的同时又那么好吃，谁不爱啊？现在有许多高阶秘境出来的灵兽肉，气血高是没错，但是却没有一个好吃的，又难嚼又血腥气，还是这个好吃。顾正阳太神奇了。如今已经是傍晚，顾正阳却皱起眉头，心中打算，这才过了31层，还有69层，雷家这试炼秘境不可能让自己一直都进来，那么就不能那么着急出去了。这2天晚上不能玩游戏了，可惜。
不过我在游戏里已经满级，机缘任务也就剩下逐龙城没有刷，差2天进度倒也不着急。之前差了半年的进度，不也1周就追回来了？所以刷塔要紧。目标100层。第二天，雷云龙几乎已经属于昏迷状态。这一夜，他们3人又连续冲了10层，到达了40层。雷云龙像是疯了一样，不停冲向最前面，用自己的身体给顾正阳和黎涛抵挡攻击。顾正阳都有些舍不得，自己是不是忽悠得太深了？这也太夸张了！要是给雷云龙累坏了，出了塔，他们雷家还不得把自己包皮给吃了？40层刷完，顾正阳看着血葫芦一样的雷云龙，有些舍不得的拿出了一瓶特级金创药。算了，还是给你点好东西，恢复一下伤口。当雷云龙伤势复原，他身上突然气血涌动，3阶巅峰！哈哈哈！我突破了，我真突破了！顾班，我突破了！雷云龙已经彻底成了顾正阳的小迷弟，1天1夜从2阶巅峰冲破了3阶巅峰，这也太可怕了！原来只需要莽就完事儿了。黎涛只觉得口干舌燥，甚至开始打算下一层，要么我冲在前头好了。50层，这次轮到黎涛趴窝。雷云龙已经彻底昏迷不醒，每次上新楼层都是顾正阳拖着雷云龙上去的，然后丢在一边就完事。黎涛卡在3阶巅峰已经2年了，从43层开始就换成了他在前面抵挡攻击，可是他就没那么好运气，4阶没那么好突破的。50层守护灵破裂后，许多气血分散开来，却只给了顾正阳和黎涛，雷云龙一点都没有拿到。黎涛跟顾正阳道：下一层不能再带雷云龙了，他体力和气血反复透支，已经无力再闯下去。只是不知道少了雷云龙，我还能不能继续往上走？顾正阳有些烦躁，他还远远没有达到极限，现在进阶有点早。黎涛皱眉，问出了心中一直藏着的问题：顾正阳，你是变态吗？我靠啊！你知不知道现在几层了？50层，50层都过去了，我只留着口气跟着你沾光，你竟然还状态全盛，是不是人啊你？顾正阳咧着嘴一笑，道：区50层，才刚过一半，是男人跟着我冲上100层啊！黎涛，这时2人一扭头，发现雷云龙的身影竟然逐渐消散了。怎么回事？黎涛问。或许是试炼塔检测到雷云龙的试炼结束了吧？气血已经无法进入他的体内，就说明他继续再待下去也没有用处。但是我们没有被传出去，那就继续。跟不跟我上去？黎涛火冒三丈，靠，上去就上去，我就不信了，竟然被你比下去。黎涛可以看得出，顾正阳体内的气血已经浓郁的快要炸开了，可是他就能憋着不进阶，这种忍耐和克制真是太可怕了。走着，第60层，如今他们面前的守护灵已经每一层都变成了一个，眼前这只是一只巨大的火焰恶熊。刚刚见面，黎涛就被一爪子给拍飞，顾正阳自己顶了上去，突然觉得身后气血涌动，黎涛情急之下竟然进阶了，他一下子冲了过来，长剑撞在火焰恶熊的身上，哗啦啦剑花闪过，火焰恶熊被他击得连连后退。半个小时后，2人击败火焰恶熊，气喘吁吁地躺在地上。黎涛畅快地哈哈大笑，但是胸口已经被火焰恶熊掏了个洞，依旧高兴得像个傻子。顾正阳立马拿出金创药，咕噜噜就往他嘴里灌，看着血肉交织再次愈合的伤口，黎涛抓着顾正阳的脖领就吼：我进阶了，我4阶了，哈哈，我终于4阶了。顾正阳嫌弃地推开他，吐沫星子喷我脸上了，滚，只是4阶而已，像什么样子？不过我说的对是不对？冲上前挨几次打就能进阶了。说完这句话，顾正阳都开始有些怀疑自己，难道别人这样也可以？还是只要有无限的治疗资源，不停地让气血冲洗自己的身体，就能达到人类的极限，进行升级？黎涛笑得猖狂，但是也累得要吐血，撑不住了。他走到这里已经是在顾正阳的帮助下，现在进阶4阶成功，他再也撑不住了，累呀！从昨天早上到现在，他已经精神上、肉体上都到达了极限，目的已经达成，他再也没有精气神继续往下走了。是，我服了，你的说法对，哈哈，你说的都对，反正我进阶了，哈哈哈，疯了一个。顾正阳叹气，用脚踢了踢他，道：我拖着你上去，你一点都不累吗？顾正阳摇头，累，我还没有到达极限，自己这3阶巅峰是不是假的？怎么感觉跟你们2个不一样？感觉不像是只高了50点气血，像是高了好几倍。难道其他3阶巅峰的武者基础气血不是300点，只有我是吗？
看着他们的状态，150点左右才是正常的。难道通过提线面板进阶后，我的基本气血就是别人的2倍？那么我又在这个基础上加了50点气血，还没有进阶，那就说明我比同阶武者多了200点气血。顾正阳想到这里豁然开朗，难怪我还以为这2个家伙都是弱鸡。第134章，4阶才开始变身吞金兽。弱鸡黎涛望着顾正阳，怎么觉得他的眼神看着自己怪怪的？黎涛摆摆手，算了，别拖着我上去了，最多也就再闯一层，我就跟雷云龙一样，一点气血都沾不了。我也不占那点便宜了，我下去吧。你自己继续，我可不想再受一次重伤，欠你的医药费还不如我自己下去疗伤呢。这次刷塔简直就给你打工来了，我和雷云龙一个气血丹也别想拿回去了。顾正阳咧嘴一笑，一瓶3粒，现在60层了，已经一共810粒，正常一人分270粒，每粒按1万算，共270万联邦币，扣掉你们的伙食费，每人40万，每人剩余230万。高阶金创药无价，你们已经喝了我不知道多少瓶药水，就不细算了，所以我就给你们打个折，每人分你们10瓶丹药，共30粒，拿回去也好交差。好家伙，黎涛直呼好家伙，从每人270万算下来就剩下了30万，还是人家施舍给我的，要不要这么狗？不过还能留下30万也算不错，毕竟他跟雷云龙一个升了一个大阶层，一个升了小阶层，已经算是便宜占尽，不能说什么好事都给他们吧。而且雷云龙和自己心里都明白，这60层要是没有顾正阳，他们肯定刷不下来，最多30层左右，他和雷云龙必定会被击出塔外。所以什么赚不赚赔不赔的，实力千金难换，他们已经赚翻了天。别算了，脑仁子疼。顾正阳，你说给就给，不给就算，我不在意，你继续努力，我下去调养生息，刚刚进阶，我得休整一下。顾正阳嘿嘿一笑，看着黎涛身影在塔里消失，一屁股坐了下来，打开了提线面板。从第1层到现在已经8100万财富值了，还是这个钱来的清白也轻松，器械单还不算收获。61层，其实顾正阳打的也很吃力了，要不是黎涛已经突破，顾正阳也得跟着一起下去，但是他还没有进阶。打开提线面板，名字顾正阳，等级3阶武者巅峰，财富值63670万，心法完美级破天玉气诀，气血350点加，淬炼进度0%加，增加淬炼进度到100，财富值减少1000万，淬炼进度增加至100%。您的淬炼进度已满，可进行升级。升级，您已升至4阶，系统开始更新，10分钟后可查看更新内容。轰！淬炼进度到达100后，他体内的气血和身体骨肉再次疯狂的融合，前期塔里的灵力气血也蜂拥而入，让顾正阳浑身上下传来了噼噼啪啪的响声。4阶了，太棒了！顾正阳感觉身体又一次重塑一般。到达4阶后，皮肤已经彻底贴合，刀枪不入，铜皮铁骨已经完成。而4阶需要修炼的是骨肉血的融合，骨肉血的气血淬炼就更加艰难，毕竟都是软组织，想要形成一体，呈现防御能力尤为困难。感受着体内淤积许久的气血豁然一空，顾正阳升起了一种特别清爽轻松的感觉，终于不用再克制自己的等级了。在黎涛和雷云龙面前，他藏等级藏得好痛苦啊！再次换出提线系统，上面只出现了4个大字：系统更新。一进阶就开始更新吗？不过10分钟，还好，我可以吃个饭，等一下。只是4阶而已，这还远远不够。他的财富值现在极为充沛，可以继续升级。于是摆出了一大桌子美味，顾正阳开始吃了起来。战五之焰的效果因为黎涛和雷云龙的退出而消退，他必须吃点带 buff 的食物，将战斗力重新叠加起来。是炼塔1层，黎涛的身影出现，雷云龙已经恢复过来，他当然也没有走，在等他们。黎三公子，你怎么出来了？顾班呢？雷云龙很惊讶，没想到黎涛这么快就出来了，他还要继续。你没事吧？没事，刚一出来身体就恢复正常了。嘿嘿，雷云龙特别开心，什么气血丹不气血丹的都忘了，他就记得他从2阶巅峰变成了3阶巅峰，太牛了！一夜之间啊，这简直可以吹一辈子牛皮了。看看顾正阳到哪了。2人在排名石碑面前坐下，口中说着顾正阳，实际上先去看看自己的名次。雷云龙闯关数量为49层，黎涛、雷云龙队闯关数量为60层，顾正阳、雷云龙队闯关数量为60层，还不错，比老爹多闯了19层。看看家里那群老头们，谁还敢质疑我们爷俩的天分？而黎涛也欣慰不已，
他们这次花了大价钱跟雷家交易这个名额，虽然没有准备妥当，却依旧超值。自己能从3阶巅峰突破，这个交易名额就值了。顾班还没动，他在干什么呢？雷云龙道：休息吧，现在好像到了午饭时候了。黎涛下意识地说。说完，二人顿时互视一眼，仿佛都听到了对方肚子里咕噜噜的叫声。糟了！他们异口同声地喊道：我们岂不是一直要饿到顾正阳从塔里出来？天哪！吃过那么好吃的气血食物，再让我们啃牛肉干，太残忍了吧！一瞬间，二人怨念丛生，盯着顾正阳的名次有些沮丧，还不如跟着爬楼梯呢，至少还能在饭点的时候混口饭吃啊！贵，谁让真香呢？顾正阳，你快点刷完，我们还饿着呢。10分钟过去，顾正阳心满意足的吃饱了。一开始他们以为雷云龙下去，他们就无法继续了，现在俩人都下去，他还没有被踢出塔，那说明他还可以继续走，真好！现在自己终于可以全力发挥，不用担心被他们发现实力了。打开系统，更新成功，名字顾正阳，等级4阶武者初段，财富值62670万，心法完美级破天玉气诀，气血350点，骨骼淬炼进度0%加，血肉淬炼进度0%加，灵能值300点，意识海开发进度0%加。怎么突然增加了3个加点项目？顾正阳望着更新后的面板，一下子打了个激灵。这就是4阶武者和3阶武者的不同吗？他看了眼自己的财富值，觉得这次可能又要破产了。第135章，氪金玩家的4阶中段。顾正阳尝试着在每一项后面都点了一下，瞬间下去的数字让他嘴角抽搐。消耗财富值100万，增加骨骼淬炼度1%；消耗财富值100万，增加血肉淬炼度1%；消耗灵能值100点，增加意识海开发进度1%。骨骼和血肉淬炼度都是100万一个百分点，而意识海开发进度竟然是消耗灵能值的。灵能值应该就是从试炼塔里获取的那种灵力吧？不同于气血，直接作用于意识海。刚点完意识海，顾正阳突然觉得脑海一阵震荡传来，他能够感觉到自己的意识之中一个空荡荡的地方呈现，这就是意识海。4阶之后便涉及了意识海的建立，所以灵能灵力就是直接储存在这里的吗？他开始搜寻之前在学校书籍上背诵的内容，武者的等级，可是意识海这一方面是模糊的，好像大多数教程都是让直接炼体，炼体之后登峰造极，这怎么跟提现系统给我的升级方向不一样呢？很明显灵能值要比气血难找，更难储存。将这点疑惑先压在心里，反正先爬塔，等出塔之后回学校看看，问问老师，要是老师不懂就去统领府问杨大哥，管他什么职，先升起来再说。这种试炼塔的机会可不好找，就连雷家支脉也只能10年才闯一次，当然要珍惜机会。是男人就爬上100层。他开始疯狂的点后面的加号，身体开始蹭蹭的翻新。恭喜您消耗了1点财富值，将骨骼淬炼至100%。恭喜您消耗了1点财富值，将血肉淬炼至100%。一下子2亿就没了，心痛到无法呼吸。恭喜您消耗了300点灵能值，将意识海开发进度提升至3%。灵能值后面没有加号，是无法通过财富值升级的，这就很烦。4阶初段后，气血后面的加号亮了起来。恭喜您消耗了2亿财富值，将气血上限增至550点。气血上限竟然还没有结束。顾正阳看着自己仅剩2亿多点的财富值，一咬牙，还是继续点了起来。恭喜您消耗了1亿财富值，将气血上限增加至650点。再升。恭喜您消耗了5000万财富值，将气血上限增加至700点。呼，点到这里，等级后面的加号终于亮了起来。4阶之后需要的气血那么多吗？我从350点气血加到了700点才进阶，是只有我这样，还是所有人都如此？但是其他人的气血是无法量化的，也没法估算。顾正阳只好将这事先藏在心里。咦，难道意识海在4阶内不需要跟着等级进阶吗？不管了，升！恭喜您升至4阶中段。升级后，看着骨骼淬炼进度和血肉淬炼进度再次归零，顾正阳眉梢都不停地跳。太惨了，我攒了那么久的钱，就够升1阶的，这哪里是升级，这是吞金啊！这么多钱换成纸钞点上火，都能烤出黑甲虫了吧？不过1分钟内从3阶巅峰到达4阶中段，也只有提现系统这样烧钱才能玩得起了。顾正阳给自己做了许久的心理慰藉，才长舒口气。大不了把手里这些气血丹再换成钱卖给黎家和雷家，等刷完塔回到游戏里再搓几天生活技能，钱也就出来了。
全世界的钱来供养我自己，上限远着呢。我要在大家的钞票里尽皆无敌。果然，这样一想，心里舒服多了。顾正阳重振旗鼓，冲向了61层。而这时，他的战斗力已经翻了几番，到达61层之后，几乎是秒过。双倍气血的提升，可不是简单的2个350点气血的人相加就能变出来的战斗力。顾正阳一人一剑，直接秒杀守塔灵，直到一口气升了10层才缓慢下来，从秒杀变成了分钟杀。在顾正阳疯狂刷塔的时候，雷云龙和黎涛捂着饥饿的肚子，一直在盯着排行榜看。顾班怎么还没开始？雷云龙盯的都有些无聊了，他可能也累了吧。黎涛道：“你觉得顾班还能刷几层？”黎涛想了想，笑道：“几层？我刚才下来的时候看着他的状态，应该最多3层，不可能再多了。我觉得顾班能再上10层。”雷云龙一脸的钦佩，做了个最大胆的估算。呵，10层？你们是不是太高估你们的同伴了？这时，一个不同的声音从身后传来。浑身遍体鳞伤的李胜突然刷新：“哟呵，出来了！怎么，雷若还没出来？”雷云龙已经在排行榜上看见雷若的名字了，现在才不过刚刚到达50层。现在李胜又被刷出来，显然雷若也待不了多久。我们已经到达了50层，要不是不小心我被击晕，肯定还能走得更远。李胜桀骜抬头，他们东江城向来看不上景云市，更别提是雷家分支。东江城雷家可是势力堪比东江统领府的存在。你先看看我顾班走到了哪里，再来说风凉话吧。哈哈哈！雷云龙盯着李胜，笑得意味深长。这货还没看清楚状态就赶过来瞎说话，倒是可以让你看看我家顾班的实力。李胜皱眉，看向排行榜，仔细搜寻。他一直以为就连他都被刷出塔了，那么在他之前的这2个人肯定不会攀爬得更高。可是此刻他却看到了一个名字停留在了第60层。什么？李胜彻底惊呆了。60层了，还没出来？雷若的名字和顾正阳的名字此刻都停止不动，应该都在休息。可是一个停在50层，一个停在60层，孰强孰弱，力分高下。李胜皱眉道：“你们是3个人，我们才不过2个人，这算什么胜利？”呵，不过我们雷公子必定会走得更远更高。看，他已经动了。就见雷若的名字跳动了一下，来到了51层。李胜得意洋洋地捧着手，一脸不屑地望着2人，仿佛没了他，雷若已经登顶巅峰了似的。雷云龙和黎涛没说话，只是眼睛眨也不眨地望着他。终于雷云龙没忍住：“傻叉！”黎涛捧腹哈哈哈大笑，雷云龙也哈哈大笑起来。李胜气得皱眉，心想：雷少爷，你可要争气，早点超过那姓顾的。这时顾正阳名字后面的数字也开始变了起来。第136章，实力提升，61、62、63。几分钟的功夫，顾正阳名字后面的数字就跳到了70。李胜傻了眼，彻底化成冰雕，不再出声。这样的速度，雷少爷还怎么跟人家争？紧接着，雷云龙和黎涛也化成了冰雕。感情俺俩一直都是拖油瓶来着，怎么俺俩一下塔，他速度蹭的提升去了呢？这也太快了吧！眼看着就奔80去了，速度再弱也不过变成了3、4分钟上一层，这还怎么跟人比？黎涛一想到自己来的时候信心满满，觉得这2个人都不如自己实力高，自己将会是他们这次闯塔的主要战斗力，瞬间觉得萎靡了一半。高个屁！现在看看，顾正阳根本从头就没搭过这个话茬，难怪他一得到机会就嚷嚷着要过来闯塔，人家是有真实力啊。而雷云龙却贤者许多，他已经得到了他想要的，哪怕是从外面耗费几年光阴升级到3阶巅峰，他闯塔的层数也就不过如此。现在在顾正阳帮助下，他能闯入50层，本身就代表着一种绝对的实力。顾正阳闯得再高，他也没什么可羡慕和嫉妒的，甚至与有荣焉。这人可是我带着来的。雷若现在位处51层，在李胜走后，他便解除了封印，实力来到了4阶初段，所以51层顺利度过，倒也没有惊起什么波澜。紧接着52到59层，他几乎耗费了所有精力和时间，将自己所有的底牌出尽，最终才勉强来到了59层。只是到了这里，他实在是打不动了，有一种动一下手指都难的感觉。雷若知道这已经是自己努力的极限，上不去了，难道仅限于此了吗？雷若不甘心，只想拼一下60层，或许我能闯过，所以先休息，休息好身体，达到全胜。只要过了60层，我就是家族同龄人里第一高手。雷若拿出一些牛肉干，开始咀嚼，气血迅速的恢复，他专心致志地运转口诀起来。此时顾正阳已经来到了80层，
进入4阶中段后，他刷塔的速度就仿佛开了挂，几乎迎面就能解决守护灵，没遇到任何阻拦。气血充沛的结果让他整个人都充满了兴奋感。直到连刷20层，他才终于耗空气血，停了下来。700点气血当真让人爽得不行。到达80层后，顾正阳竟然可以使用出他游戏里耗费较少的暗夜剑神血脉技能来，像是移形换影、反伤暗盾、暗夜斩都可以用了，只是不能太过连贯。而能够带来大量伤害的暗夜连斩只能使用2次，游戏里是可以使用5次的。暗夜隐匿御剑令和绞杀漩涡就想也别想，那是真用不出来，几乎念头刚一提及，气血就有被抽空的感觉，所以他打算等武者等阶再进一步时候再过试探。透支气血没啥好处，没必要，不过这样也足够了。4阶同期武者，顾正阳感觉应该没有人能够超过400点气血的。再次摆上一地面的食品，顾正阳甚至还取出了猴儿酒来，美滋滋的吃了起来。这次塔里就自己了，一定要吃饱喝足，准备充分。回头一口气冲向100层，不是梦。此时已是夜晚。新纪元，邢大春照例私聊发过去骚扰顾正阳，依旧没有得到回复，但是已经习以为常了。身旁的黎璎珞正在组人，邢大春纳闷地问：“今天你怎么没喊顾正阳给你回了啥信息？”顾正阳每次只回复黎璎珞消息，邢大春已经绝望了。这几天他不上线啊？你不知道啊？邢大春打开好友列表，果然顾正阳头像是黑的。你怎么知道他不上线？他跟我三哥去刷雷家试炼塔了。黎璎珞美滋滋地说着。顾班真厉害，他们家里耗费了巨大利益给雷家才换来今年的试炼塔名额，顾班一下子就拿到了，太棒了吧！他拿到名额了。邢大春满脸震惊，他们邢家也不是没有跟雷家接触过，只是很快就说名额已满，后来也就放弃了。没想到这名额被顾正阳拿去了。黎璎珞挥舞着巨大斧头，满脸欣慰。顾班最棒，他怎么会拿到名额？邢大春茫然无措，实在有些难以想象。论家世，他比顾正阳强大太多；论个人实力，好吧，他现在只是1阶武者。顾正阳测试那天能够打败2阶巅峰的雷云龙，显然实力已经超过2阶。老天爷真是不公平啊！他都辍学半年，还能实力如此强悍，真是。啪！黎璎珞一拍邢大春后脑勺，想什么呢？赶快组人去！你去组呗，你才是圣颜。小姑娘不学好，天天拿着斧头乱转，谁家正经女孩子练力士啊？去不去？我去还不行吗？试炼塔外，2位一直坐在门前的秘境守护者忽然睁开眼睛，他们互相望了一眼，都看见了彼此眼中的惊诧，竟然过了90层。锦云市今年出了个奇才啊！报告给总司令大人吧。同意。东联邦总部中央城，雷霆从暗夜中跨步走出，他周身还萦绕着雷鸣电弧，噼里啪啦作响。在他身后，一个紫色的光环眨眼间消散。总司令大人，您没事吧？一个黑衣老者连忙过来接应，送上了特效疗伤药。妈了个巴子，魔族之人欺人太甚，竟然叫老子给他们献贡！老子不接了他们老巢算是便宜他们。魔灵活动越发频繁了，叫各地密切关注魔灵动向，仔细观测深渊，警惕魔族侵袭。是，总司令，这里还有一条试炼塔那边发出来的消息。雷霆接过密钥通讯器，瞳孔扫描过后，读到消息，忽然面露喜色。试炼塔那边发现了个不得了的小家伙，竟然已经闯到了90层，可喜可贺！我人族又要添一员大将，恭喜总司令！雷家又出新强。哼，不是雷家人，不过是锦云市那边雷家带去的。对了，之前是不是有人说过锦云市秘境因为深渊魔兽活动频繁而封锁了？是，有意思。锦云市今年是不少啊，不知道是不是那老家伙在背后鼓捣了什么东西引起的。第137章试炼塔通关。雷霆眯了眯眼，拉着旁边黑衣老者，一步迈出，就已经返回了东联邦总司令部的会堂。总司令说的是杨百成。黑衣老者已经习惯了这般空间跨越，只是稳了稳身形，就继续问道：“不是那死老头是谁？他的血液研究也不知道进行到哪一步了。魔龙不会就是因为他想抽点血才引出来的吧？要是真的，估计他儿子想打死他爹的想法都有了。这么一折腾，锦云是耽误多少武者修炼啊？我们需要做什么？什么也不做，看他折腾去。死老头，当初非要抽老子的血，抽完了他还说没用，呸！为老不尊的家伙。”黑衣老者默不作声，不知道是谁怂恿杨百成做实验的。你在意的是抽完了说没用吧？试炼塔内，雷若终于开始闯第60层了，而同时
顾正阳已经来到了98层，准备闯关。雷若休息了一整夜，彻底恢复了全胜。他估摸闯过60层难度不高，但是想要再往上就不行了。面前硕大的守护灵实力已经堪比4阶巅峰，强大的气势光是站在那里就已经让雷若胆寒。他沉下心思，将所有会的武技尽数思考一番，计划了每一处详细的举动，回忆了一个遍，确认了没有一丝差错，这才心中提气，脚下一沉，冲了上去。冲上去被击飞，再冲上去，再被击飞，一来二去，他已经遍体鳞伤，很吃力。到达第60层的时候，他觉得这就是自己的极限了。眼前的守护灵一把抓起他来，直接将他扔出了大厅。不行，必须度过60层。雷若发狠起来，浑身肌肉都燃了起来，一蹬腿，再次冲了上去。半个小时攻打60层，足足耗费了雷若半个小时的时间。他知道自己已经到达了极限，60层守护灵已经是他的战斗力极限。不过终于赢了，雷若心满意足地瘫在地上，大口大口地喘息着。他东江成雷加雷若终于以一己之力突破了60层。虽然之前隐藏了实力，但是那不重要。听说雷霆总司令在闯关的时候也隐藏了实力的，他能突破60层，已经是近3代东江成雷家最高实力了。哈哈，不错，我突破60层了。雷若笑着笑着，人就已经出现在了试炼塔1层大厅内。试炼塔有一个能力，可以评定一个人是否还有继续闯关的能力，像是雷云龙被顾正阳拎着上塔的时候，试炼塔评定那不是他的实力，所以不计数。一旦被顾正阳放在地上，他的身影就刷新回了第1层。雷若就是这样的，他竭尽全力突破了60层后，就被试炼塔测评无法继续走下去。哈哈，雷若的笑声响彻试炼塔第1层大厅，惹得正在排行榜面前围观的人回过头来看他。雷云龙和黎涛都一脸古怪，就连李胜都羞愧的想要钻入地面去。李胜走了过来，无奈叹气，果然60层就被刷下来了。雷少爷爬的层数原本还算高的，现在和顾正阳一比，没法比，还笑呢，多丢人啊！这次彻底输了，还有什么脸笑？赶紧跑得了！下个10年的名额都被雷若丢完了，还好意思笑？笑你妹啊！60层，我爬了60层。李胜，我上了60层啊！哈哈！雷若看见李胜过来，一把拉过他的肩膀，兴奋地喊着：“是不错，不过雷少爷，你自己去看看吧。”怎么了？雷若起身，体力和气血在逐渐恢复。他望向石碑那边，就看见雷云龙和黎涛站在那，而顾正阳不见踪影。他们出来很正常啊。怎么还差一个人？雷若隐约觉得事情似乎有点不大对劲。他被李胜搀扶着站起身，向石碑处走去。人在哪层？他从下往上看，不由心惊。雷云龙竟然闯上了49层，倒还不错。听说景云雷家上一辈的才到了30层，黎涛50层。看到这里，雷若已经隐约觉得有些不对。李胜的名字后面也就只有50层。你们谁先出来的？他们。雷若，他们先出来的，那说明他们刷塔的速度远快于自己这个小队。那么他们仅剩的一名队员顾正阳呢？他从后往前看，越看越心惊。70层没有，80层没有，90层竟然都没有。直到看到第99层一栏，他才在后面看见了顾正阳的名字。99层，顾正阳已经闯入了99层。不可能，雷家这么多年来屹立不倒，却也不出5人能闯入99层。第100层更是只有5个名字，姓雷的也不过只有雷霆总司令一个人。不对劲，怎么可能？雷若攥紧了拳头，感觉指甲都要镶嵌到肉里。他已经那么努力了，他已经将爬塔数量提到了60层。可是为什么就有人能直接爬到99层？正在雷若觉得不可能的时候，顾正阳的身影已经重新出现在了试炼塔1层。而在100层之后，填上了第6个名字，那就是顾正阳。他已经通关全塔，成功的全身而退。第100层是真的险，而守塔灵竟然是雷霆的影子。是的，正是现在东联邦的第1高手和总司令雷霆，应该是当年雷霆闯塔时候留下的身影。如果按照这个来算，下一个闯入100层的人将会看到自己的身影，倒也是个好玩的事。正在这时，他就听雷云龙道：“东江成雷家，还是感激你们送给我们的一次名额。”雷云龙双手捧在胸前，咧着嘴坏笑：“到手了！10年后，雷家就又多了一个试炼塔名额，太爽了吧！”虽然这次名额完全都是顾正阳给争取来的，但是明面上可都是他们雷家的面子。白纸黑字签过契约的，他们想不认输都不行。哼！雷若气的脸色涨红，
但是赌约是他自己提出来的，东江城雷家倒也没有达到输不起的地步，只是10年之后的试炼塔资格一枚，他们家在东江城至少20年内没了拿捏城内其他大家族的办法，而很显然10年内他是要接任家主的，这样一来，东江城雷家可能在他手里就要败落下来。不行，雷若心思一动道，契约说的是雷家之人，顾正阳又不算雷家人，我们不算输。第138章，这不可能啊！哟呵，还不讲道理了，输了就想毁约啊？哼，好啊，我们去门口找守护者论论。守护者大人可是全程观看了我们的赌约流程，若是他们觉得不承认，那么这事就任凭你决定。正在几人争执之时，顾正阳已经走了过来。轰！他身上还荡漾着对战雷霆幻灵时候的气势，抡起一拳便砸在了雷若的脸上，然后一个冲击过去，拎着雷若摔在地上，卡着他的前胸，咧嘴笑道：“怎么？我听说你不服？你服不服？”顾正阳再次一拳击去。你什么你？不服气是吧？动！住手！住手！李胜连忙过来拉人，可是他怎么可能拉得动顾正阳？顾班小心，别打死人了！雷云龙喊着。顾正阳，可以了，打死了他，我们都没什么好处。黎涛也在旁边喊。是的，二人光喊就一脸看笑话的围观。就雷若这样的，不打死他算是他的幸运。什么狗屁玩意，输了就不同意，要是让他赢了，那尾巴不得升天。虽然跟顾正阳才刚刚一起刷过试炼塔，但是他们对顾正阳的了解已经非常深刻。这人可是够黑够狠，却很会适度做事。他不会打死人的，最多打一顿出气。而且只有这种不问青红皂白的时候才能打一顿，真的说起话来，或者雷若直接同意了，就打不成了。估计在入塔的时候，顾正阳就已经对雷若看不顺眼了。揍丫的，不揍不服气！住手！忽然一道轻柔的力度将二人拉开，两位守护者的身影转瞬出现在试炼塔一层。顾正阳顺势松开手，再不被人拉开，他都怕自己拉不着，真把雷若打出个3长2短来。毕竟打人不是目的，他就是想随便出口气。赌约在我们眼下见证，现在自然也在我们的眼下审判。雷若一队闯关层次最高为60层，雷云龙一队闯关层次最高为100层。此赌约，雷云龙一队获胜。锦云雷家将会在下个10年试炼的时候多获取1次带队名额，东江城雷家下个10年将不会获得试炼带队资格。二人可否还有疑虑？两位护塔者一人一句，将这件事清楚明白的解说清楚。这次再也没人吭声。还有什么好说的？事情起因经过全都明摆着的，雷若就算想再次打马虎眼，也不敢在试炼塔守护者面前动这个心思。他输了，输得极为凄惨，一败涂地。原本以为手捏着4阶封印这个秘密，可以完胜入塔时只有2阶巅峰的雷云龙一队，可是未曾想到他们队里还有一个可以闯入100层的顾正阳。这一个意外变故导致他的全盘计算都付之东流，没了，什么都没了，连下一个试炼资格都输没了。所以就算爬到了60层又有什么意义？雷若有些神魂失措，死死地盯着顾正阳，似乎想将他的面容全都烙印在心里。顾正阳老神在在，在两位守护者面前表现得要多乖巧就有多乖巧，根本不像刚才还嚣张跋扈揍人的他。行了，你们都出去吧。两位守护者大手一挥，将所有人都挪移出了试炼塔，然后再次犹如2尊雕像一样，盘腿坐在试炼秘境的光环面前入定。少主，你们出来了。徐多乐在外面等候了3天2夜了，现在见几人完好无损的出来，喜出望外。他是有些自责的，要不是因为自己的魔灵之伤，家主怎么会用宝贵的试炼名额来交换治疗的方案？所以这次家族的损失全都因自己而起。谁想到得到了试炼名额后，顾正阳又提议今天就去刷塔，这让他心里的愧疚更加深重。面对顾正阳，那是救命恩人，若是只有徐多乐自己，把命给他都不遑多让。所以他提出的任何要求，他都不会有所抗拒。可是他的命已经给了雷家主，他自己已经不可能再卖一遍命。雷彪家主愿意付出代价来救他这条烂命，他本身就已经心存感激。如今又因为这件事拖累了少主，必须以2阶巅峰武者的身份提前进入秘境，让他寝食难安。现在他们出来，他只期盼着众人的爬塔成绩好一点，也让自己的内心愧疚变得少一些。顾不上说话，众人你看看我看看你，都不想再多惹事端。雷若二人见外面他们带来的人的尸体已经被收好，沉默地叫人过来搬运尸体。而雷云龙3人已经得了足够的便宜，哪里还能继续逗留，迅速走向通往地面的电梯，向停机坪走去。
徐多乐忍了再忍，看见这样的情景也没有说话，直到4人登上了回去的云霄飞车，这才开口说话：“少主，你们这是……”还未开口，除却顾正阳、雷云龙和黎涛已经扯开嗓子哈哈大笑起来。他们笑了足足有10几分钟，这才缓过神来。顾正阳只是叹气摇头：“这俩傻帽，你们笑什么啊？少主，到底发生什么了？试炼塔层次如何？”徐多乐看见他们笑得畅快，心想应该是不会太差。难道爬上30层了？若是跟老爷一样层次，相信家里那些长老们就不会说什么少主浪费试炼名额之类的话了。雷云龙笑得喘不过气，抓着徐多乐的肩膀道：“层次的试过会说。徐克卿，你可知我们赢了什么？什么？下一次10年的第2次试炼机会。哈哈，顾班帮我们赢了一个试炼机会来，是东江城雷家的那个傻叉，非得入塔的时候逮着我们，让我们立下赌约，现在赌约我们赢了，他变成真傻叉了。哈哈哈！”黎涛又跟着笑了起来，只觉得这次试炼塔闯得畅快，简直回味无穷啊！啊！徐多乐愣住了，用复杂的目光看向顾正阳，这位小生简直就是奇迹的化身啊！他到底做了什么？东江城雷家不是一直非常强大吗？怎么就认赔赌约了？不对，重点不是他们怎么会超过东江城雷家的试炼塔名额吗？不可能啊！那可是东江城雷家所有雷家各地支脉里面最强大的一家啊！第139章，统领大人来接人。顾正阳通关了第100层，中央城司令府雷霆的手中传来这样一道讯息，发消息的人正是试炼塔守护者。雷霆心头惊讶，轻敲2下桌子，旁边的侍者默默站了过来：“去，把这个叫顾正阳的消息给我找找，什么时候出现的这样天才？”雷霆总司令还有一句话没有说出口：“妈的，什么时候出的妖孽，竟然打败了我的留下的守护灵！”锦云市雷家。一台军用云霄飞车停在了他们家门口，车上没人下来，也没提前告知消息。统领大人不管到了哪里都是使用这辆车的，很明显就是统领大人过来了，但是怎么不提前发消息呢？看见这辆车，雷家护卫连忙跑去堂中报告。雷彪沉着眉头，看得出那飞车是统领府的。统领府的车怎么跑到自己门口了？就站那不动，不是来雷家办事吗？我过去看看。雷彪揣着满脑子疑惑走出家门，身边跟着自己的护卫客卿江明达，没带其他人。统领大人驾临，有失远迎，恕罪恕罪。雷彪走上前去，捧手行礼，隔着玻璃都能看见杨国卫那张威严的面孔。玻璃缓缓降落，杨国卫扫了一眼雷彪，嗯了一声：“我今天不是来找你的，只是在这里等个人。”等人？来我家门口等人？你说不是来找我的，我就信。不知道统领大人等的是谁？一会你就知道了。这时天边一道轰鸣传来，挂着雷家标志的云霄飞车稳稳地停在了门口。雷彪心中惊喜，我大儿子回来了。不知道闯试炼塔闯了几层，也不知道顺利不顺利，有没有受伤。咔嗒，这时杨国卫竟然也从车上走了下来。雷彪一愣，看向杨国卫，这时他才发现杨国卫的身上竟然斜挂着一个小小的兔毛挎包。是的，白色的兔毛的小挎包，这是什么鬼？看什么看？杨国卫瞧着雷彪那一脸没见识的样子，冷哼一声：“这可是我的宝贝。”雷彪连连摇头：“不敢看，不敢看，简直没眼看。”雷彪见杨国卫向那辆车走去，分明是来接人的。难道他是来接黎涛3公子的？毕竟车上只有3个人，除了自己儿子和顾正阳，就只有一个黎家3公子。统领府跟黎家关系是不错，但是也没有到达这个地步吧？统领大人连黎家老爷子都不会这么亲热，怎么会来接一个小辈？徐多乐从车上下来，在外面打开车舱门。雷云龙生龙活虎地跳下来，直奔雷彪，大喊道：“爹，我回来了！”雷彪眼眶湿润，这是自己儿砸呀，自己为了他承受了太大压力，可算回来了。统领大人，见过统领大人。雷云龙连忙给杨国卫行礼：“什么情况？统领大人怎么跑我家门口来了？”杨国卫微微点头，看向车内。黎涛也跳出来，显然看见杨国卫也是一愣，慌张行礼。直到顾正阳从车里下来，杨国卫脸上才突然绽放笑容。他连忙2步走过去，拉着顾正阳笑道：“老弟，试炼塔闯得怎么样？爬了几层？”顾正阳看见杨国卫来接自己，还有些吃惊。他笑道：“大哥，你怎么来了？”顾正阳心头是有些感动的。最开始打算和杨国卫交往，肯定是因为对方乃是锦云城统领大人，但是他竟然亲自跑过来接自己。统领大人每天多少事情，这种小事他都愿意过来，心里头最起码是真把自己
摆在重要位置的。我放心不下你，怕你在试炼塔出事，安全回来就好。看着杨国卫和顾正阳亲热的聊天，众人全数都懵了。雷彪哪里知道顾正阳这个他儿子的同班同学能够惊动统领大人，他原本只是为了感激顾正阳救护徐多乐，才将这个名额给了他，并没有觉得顾正阳有什么太大本事。没想到他竟然跟统领大人称兄道弟。黎涛同样瞪圆了眼睛，从一开始他对顾正阳的不屑和敌对，到闯塔时候顾正阳的表现出的能力让他震惊，到现在他才真正知道顾正阳到底有多大的能耐，连统领大人都跑过来接他，他只是出去试炼了一下而已，统领大人竟然担心的跑到雷家门口来接他，太夸张了吧？还说什么弟弟、大哥？黎涛瞬间想起，好像老爷子说过顾正阳在统领府吃晚饭来着。雷云龙也是愣神，但是很快嘿嘿傻笑。我家顾班就是牛，统领大人都来接他，这是应该的。谁让他是我们顾班？一时间，每个人都成了冰雕，只有顾正阳和杨国卫聊得火热。老弟，跟我说说，你们到底闯了几层？我听说雷家试炼塔，只要过了30层，就已经算是非常好了。雷彪心里咯噔一下，无奈瞥了一眼杨国卫。统领知道他过了基层，这是在点化呢。锦云是雷家，是所有雷家支脉里面最弱的一支，向来都是如此。就他们这水平，最高也就是黎涛这个3段巅峰能过30层才怪。这事说起来还怪顾正阳，他要不是着急着立刻使用名额，等到年底想方设法给雷云龙提升一下段位，他们没准还能到30层。就现在能过20，他就烧高香了。一提到过几层，黎涛和雷云龙全都嘿嘿笑了起来，笑得极为夸张和畅快。笑屁啊，正经点！雷彪踹了一脚自己的儿子，统领还在呢，怎么这么没个正形？黎涛也是，黎家3公子向来英俊潇洒，为人气质翩翩，咋还跟自己儿子一起胡闹？我先说我的吧，爹，我闯了49层。雷云龙语出惊人，雷彪顿时眼睛瞪得溜圆。什么？你不是骗爹吧？49层？真的49层？雷云龙猛然点头，然后长叹口气，唉，就算这样也远不及黎少。黎少他闯了60层，60层！这下连杨国卫都震惊了。他上下打量黎涛，心中无不感叹：黎家这5个儿子里，黎涛的天资最佳，能闯过60层雷氏试炼塔，实力确实不一般。黎家用来换取试炼名额的钱不白花啊！可是我们都远不及顾班。雷云龙坏笑着看着自己成功将老爹和统领大人胃口吊了起来，不免得意。在老爹杀人一样的眼光中，雷云龙不敢再拖，连忙笑道：我们顾班一口气通关了。通关了？雷彪问：什么意思？雷云龙嘿嘿笑着，一把搂过顾正阳肩膀，得意地仰着头大声道：我们顾班上了100层，成了试炼塔有史以来第6位成功通关者。第140章，不多2万多颗。雷彪听到这个消息，整个人愣住了，第一反应就是不相信。顾正阳是什么人？他的资料都快被雷彪给翻烂了，家里父母就是普通的散人武者，从这段时间才开始有些小动作，不知从哪里弄来的药剂，可以快速恢复伤口，才会治愈魔灵之伤。就这样平平无奇的人，能蹭一蹭试炼塔的名额，已经算是好资源了。他怎么可能一举全部通关呢？无法置信！能通关雷家试炼塔的都是什么人？雷霆之流，那是东联盟总司令，可以说是人族顶尖高手。他在武者3段巅峰的时候，也不过通关100层。可顾正阳，他凭什么做到？一想到自己年轻时候也不过闯过30层，连自己儿子都比不过，雷彪老脸一红。好吧，确实有点酸酸。同样的想法在杨国卫心中升起。他年轻的时候都没能捞到闯雷家试炼之塔的名额，只听说对4阶以后炼神境颇有好处，里面有精纯的先天灵力。可是他当上锦云市统领的时候已经年近40，想当初他在3阶巅峰的时候也不过20多岁。说起来，杨国卫也是当初武校的精英学员，本是同届无敌，可是哪有通关雷氏试炼塔来的过瘾？算一算，通关雷氏试炼塔的有几个？好像是5个人。第5个人就是当今东方联盟军总司令雷霆大人。前4个已经都没了消息，有的去镇守一方，有的云游心外，还有一个在一个魔灵秘境自爆，爽快地解决了自己的生命。个个都是赫赫有名的大人物。也就是说，顾正阳未来可期。杨国卫摸了摸自己腰间的兔毛挎包，脸上露出了真诚的笑容。说的也是，顾正阳现在也只有10几岁，却可以治疗魔灵之伤，还能拿出空间装备这等神奇之物来，本来就是未来可期。他的人生多了一个通关雷氏试炼塔这样的声望，只是小小一笔华彩，
谁知道这样的少年以后能成长到哪一步呢？黎涛和雷云龙看着雷彪和杨国卫这样的大人物，在自己面前震惊失色，露出了贼兮兮贱呵呵的笑容。这种糗态终于在别人脸上看到了。他们当时看见顾正阳闯关名额的时候，肯定也像他们一样糗。还有一个好消息，雷云龙立刻拿出了一个契约来。爹，你快看！雷彪刚看第一行就差点吐出血来。东江城雷家，你招惹他们干什么？对，我怎么就忘了，东江城雷家的名额也是在这几天使用的。雷彪一拍脑门，先不管契约上写的啥，照着雷云龙屁股就是一脚。别打别打，爹，你先看看啊，我可没给你丢脸，你给老子丢的脸还少吗？雷彪没好气的瞪他一眼，立刻打开契约来看。看着看着，他开始重头看，紧接着一字一句一个标点符号都不差的继续看。我的妈呀，我看到了什么？雷彪彻底消耗掉这个消息后，已经快将契约这张纸揉碎了。这是真的？他双手颤抖起来，凝视着雷云龙。多了一个试炼名额，这就说明他们可以在未来10年内多送进去3个人。试炼塔里的气血丹和外面的气血丹不同，还有大量精纯的天地灵力可以直接滋补意识海，这代表着雷家最少会多出一位4阶以上的准武者。武者1到3品为低阶武者，4到6品为中阶，只有过了7品以上才可称之为高手。而3跨4、6跨7都是质变的沟壑，不是普普通通就能成功突破的。从4阶往上就可以以天地灵力灌注己身，修炼意识海。天地灵力哪是那么容易被个人所容纳修炼的？本身数量极少不少，又很难捕获。而试炼塔本身可以直接灌入天地灵力，这是试炼塔最无价之处。闯过试炼塔，4阶就是板上钉钉之事。当然是真的，上面还有雷氏试炼塔守护者的签署明细，可是被守护者大人认证过的，错不了。雷云龙得意洋洋，要是有尾巴早就翘起来了。太棒了，儿子啊，老爹我就知道你是天才。哈哈！雷彪看着雷云龙，现在是越看越顺眼，满脸胡子拉碴的搂过儿子就是猛亲一口。雷云龙连忙挣扎开来。老爹，你都多大岁数了？别，胡子扎得慌。那边父子俩笑闹的时候，杨国卫问顾正阳收获如何。顾正阳腼腆害羞的笑了笑，道：就是一些气血丹。气血丹？试炼塔里的气血丹可是好东西，可以直接被武者吸收。他们给你分了多少？不多。顾正阳继续腼腆害羞的笑。到底多少？杨国卫气急，这小兔崽子整日装害羞，要不是他已经知道猎犬俱乐部是怎么被他吞并的，肯定继续被他糊弄了。2万多颗吧？什么？杨国卫瞬间觉得呼吸急促起来。2万多颗，闯上100层，竟然奖励那么多气血丹吗？没有别的了？杨国卫立刻继续问。没了，就1点气血丹。嘿嘿。顾正阳继续笑。当然有，就是凭啥告诉你？反正整个锦云市的人都不知道60层以上会给什么奖励，我就不说。其实过了61层后，他就获得了一个小宝箱，之后每一层都会给一个小宝箱，直到最后100层，他得到了36个小箱子，外加一个武器。那是一把长剑，通体蔚蓝，晶莹发亮，上面写着引雷2字。顾正阳只觉得一靠近便气血翻滚，难以驾驭，所以他直接收入了行军背囊，没有直接用手触碰，肯定是需要重新炼制或者认主之类的程序才可使用，他就一直都没有说出来。告诉他们干啥？反正自己现在也用不了，别人更别想惦记。那叫1点吗？2万多颗，他还说1点。看看这顾正阳无所谓的口气，杨国卫真想揍他。卖我1点，我想尝尝。不卖？你以为糖豆啊？大哥，你都是个成熟的武者了，不需要吃气血丹了，我就想尝肠胃不行啊？不卖。我要是卖给你，到时候雷勤总司令从中央城杀来怎么办？这可是雷家的物资，我拿在手里还不敢动吗？杨国卫闭嘴了。得，还能说什么？别说这事还真有可能出现，老雷家就没几个实诚人。看着顾正阳突破100层，雷勤肯定立刻知道消息了，到时候难免不会过来抄底。雷勤总司令乃是人族最强者，至今无敌，他还是捂着自己的兔毛挎包，有多远跑多远。别被惦记上了，到时候连自己也被撸秃噜皮了。第141章，找茬就得挨揍。小子，你分了多少气血丹？雷彪小声问。爹，给你。雷云龙从怀里取出10个小瓶子，这瓶子里能装10颗，他们就攒成10颗一瓶，将其余瓶子扔了。这100颗还是顾正阳出来的时候觉得他俩可怜，30颗实在太少，就给他们凑成了整的。
因为在塔里算来算去，他们光赔进去气血丹不说，还得欠顾正阳几10万块钱。饭钱？雷云龙小脸一红，嘿嘿笑道：“这算是欠了顾班一个人情。我们本来一个气血丹都捞不到的，还是顾班白给我们的。”噗！雷彪觉得一口老血要吐在自己儿子脸上了。什么玩意啊！连点气血丹都拿不回来，还一脸兴致勃勃地说人家好，这臭小子真是太欠揍了。见着雷彪还要揍人，雷云龙连忙举手：“爹爹，别动手，别动手！你也不看看我什么等级了？”雷云龙转了一圈，雷彪突然眼睛一亮：“3阶出断了。”雷云龙进去的时候就是2阶巅峰，要是能突破2阶进入3阶，那这次没有气血丹也都赚了。不对，再猜！雷云龙得意洋洋，尾巴都要翘起来了。难道你突破3阶中断了？雷彪捂着胸口，3天之间突破2次，怎么可能？3阶巅峰！爹，我3阶巅峰了！雷云龙看看左右，小声道：“真的？”雷彪气血上冲，老脸涨红，这次是激动的，不是气的。当然是真的。黎涛突破了4阶，我到了3阶巅峰，这都是顾班的功劳。我们没有拿气血丹，是因为顾班带了许多气血食物进去，我们吃完之后，再配合塔里的天地灵气，体内禁锢的气血就淬炼得更快了。要不然，我是绝对没可能升级这么快的。雷彪这才知道缘由，一脸欣慰，拍拍雷云龙肩膀：“好小子，这才是我们雷家的好小子。气血丹什么的不重要，你能晋级，比什么都强。”黎家这边很快也有人来接应了，正是黎家老爷子。车子一停，黎璎珞蹦蹦跳跳从车上下来，看见顾正阳，立刻冲了过来：“哎呀，顾班，我终于找到你了！”顾正阳一把按住他的头，推开1米外：“这么多人呢，这丫头想干啥？”“哎，别推别推，我就看看你受伤没。”黎璎珞连忙围着顾正阳看了几圈，没看见伤口，这才罢了。只是这个过程里，身边立着一个人形冷气柜，黎涛整个人仿佛空调，散发着无穷寒意，盯着黎璎珞：“小妹！”黎璎珞连忙茫然抬头望向声音来源：“咦，三哥，你怎么在这儿？”“黎涛，这丫头难道不是来接我的吗？我这么一个大活人在这里看不见，你还知道我是你三哥？臭丫头，看我不揍你！”黎璎珞连忙躲到爷爷身后，吐了吐舌头：“气死你，气死你！谁让你不把名额给我？我应该和顾班去闯试炼塔才对。哎呀，你还敢说，就你那3脚猫功夫，能闯1层算你赢？你给我过来！不过来，不过来！略！好，你别跑，我这就去抓你。”雷家门口热热闹闹，终于有人出来了。雷虎带着自己的儿子雷云红，后头还跟着拄着拐棍的申豪刚，一行长老也跟着走了出来。他们出来后，就看见了一个不太熟悉却让人生畏的身影。只是此刻那个身影背着一个白色的绒毛挎包，形象多少有点毁3观。这是统领大人，他来这里干什么？我们也不知道，见机行事吧。不过统领大人似乎并不是冲着雷云龙来的，那就好办了，还是按计划来。嗨嗨！这时雷虎走出来，对着正在说悄悄话的雷彪、雷云龙爷俩喊道：“家主大人，云龙回来可喜可贺。可是你私自更改闯塔名额已成事实，我们是不是该根据家规将这件事解决一下？”雷彪沉下眉，刚想骂街，不过突然想到自己儿子突破了，脸上却露出一丝玩味的笑容。解决？你们想怎么解决？让云龙和云红比划比划，要是云龙输了，那就说明你的决策是错误的，同时也说明你私心重，不太适合家主之位。那要是云红输了呢？那说明我们错怪你了。以后家主若有差遣，我们绝不二心。哼，现在就是有二心呗。申豪刚和大哥雷虎走的近，这都是摆在明面上的事。要不是当初老爹临死非得让自己当家主，他们一派早就上位了。就算这样也不省心，天天撺掇着想上位。说什么胡话？我们都是雷氏一体，哪有什么二心？叫统领大人见笑。申豪刚抖抖拐棍，一脸正义：“无耻老流氓，臭不要脸！”雷彪才不理会他的话，扯开就骂：“你！”申豪刚气得浑身颤抖：“骂你咋了？你看我不顺眼，我还不能看你不顺眼啊！比就比，告诉你们几个老不死的，我儿子今非昔比，他要是赢了，以后你们给我滚出大院，分家，一个都别留下，都滚远点！看着闹心。你啥？留着你们浪费粮食吗？好，我就看看你们到底有什么依仗。我儿子就是我的依仗，我就让你们看看为什么我不让云红去，非得让云龙去试炼。要是输了，可别唧唧歪歪，麻利赶紧走，知道没？”哼！
上竞技台！我就不信云红3阶巅峰比不过你一个小2阶巅峰。雷家院里就有一个竞技台，以宫本族弟子试炼用的。杨国卫今儿也是闲的，竟然老神在在的跑过来当裁判，跟顾正阳一起坐在中央等待判定结果。雷云龙、雷云红两仙儿望，一个吊儿郎当，一个血海深仇似的，一声令下，拿起木剑相互攻击。而刚一调动气血，台上的雷云红瞬间变了脸色。他无论如何也想不到，雷云龙竟然在3天之内突破到了3阶巅峰，原来还不如他的气血，现在竟然和他一样了，这怎么可能啊？我要输了吗？同时在开始对招后，雷虎也看了出来，他面色阴沉望着雷云龙，心中难以平静。这次怕是要输啊！雷云龙在试炼塔里到底得到了什么好处？怎么突然3阶巅峰了？雷云红前天刚刚突破3阶巅峰，还不够稳定，可是看着雷云龙行云流水的攻击，招招致命，这哪里像是刚刚突破的？难道试炼塔那么强大吗？第142章赚妈了！轰！雷云龙手持木剑，眼神不屑地站在竞技台上。雷云红那点攻势跟试炼塔里的那些守护灵差的不是一星半点，所以根本没有给雷云龙带来任何压倒性的伤害。雷云红却手捂住胸口，只觉得闷痛不已。输了，他本来就没有想到雷云龙竟然已经到达了3阶武者巅峰，二也是没有想到雷云龙已经将雷家剑法修炼得如此迅猛。他的攻击对雷云龙竟然没有半点胁迫，就好像是在挠痒痒。雷云龙历经守护灵的攻击，现在对这点小小威胁根本不屑一顾。当然，最大的原因是顾班在这里。顾正阳要是不在这里，他还真有可能不敢这么硬碰硬的和雷云红对招。可是顾班在啊，所以他就算是受伤，只要还有一口气，顾班就能给他救回来。这害怕啥？撸起袖子就是干，揍得雷云红找不到北才行。噔！雷虎从台上站起来，动作太大，身下的椅子都跟着颤抖。雷彪却嘿嘿笑着摸了摸自己的光脑袋蛋，满脸得意。看看吧，看看吧，这就是我儿子！你们不是要干掉我儿子，干掉我，抢我的家主之位吗？来啊，一个两个都打不过我，还敢放屁？雷云龙赢了。杨国卫说。杨国卫正跟顾正阳在旁边小声说着话，当这个裁判只是顺手，这回看见雷云龙胜利，根本没有半点惊讶。跟顾正阳混了好几天，要是还能输给雷云红，那雷云龙直接滚到一边吃泥去吧，输了也就输了，活该。现在赢了也没什么得意，他跟雷彪还是有点点头之交，现在因为顾正阳的缘故，他才跑到雷家做客，顺手而为。行了，现在是了，跟我去统领府谢会。杨国卫应付差事一样，再也没有搭理雷家人，而是目光一直盯着顾正阳。顾正阳哭笑不得，他知道为啥，这是惦记自己手上的气血丹呢。毕竟2万多颗，他一个人也吃不下。再说，顾正阳现在已经突破了4阶，气血丹对他的效果几乎没用，还不如当场卖掉换成联邦币。这次在试炼塔里升级，已经耗光了他的财富值。这个时候正好，雷家、黎家和杨国卫都在，足够吃下。雷虎那边气急攻心，晕了过去，也不知道是真晕假晕，反正雷云红输了，他们一脉以后也蹦跶不起来了，干脆跑掉，免得继续丢人。等等，顾班，你多余的气血丹出售吗？雷云龙连忙喊了一声，摸了摸头，有些不好意思。顾正阳毕竟已经多给了他和黎涛一人70颗，这是占大便宜了。这话一出，其他人也都关注过来，尤其是雷彪，笑得跟朵菊花似的，眼睛看着雷云龙，心里不由得分外兴奋。行啊，我儿子开窍了呀！黎家老爷子顿时抖了抖精神，来了，终于开始了。他来了不就是为了这个事吗？妈呀！顾正阳毫不犹豫开口，在他眼里，补充气血有什么比直接吃游戏里的气血食物来得更快？气血丹已经被他收割了一波财富值，再卖一波，何乐不为？这俩字一出，杨国卫攥了攥拳头，脸上隐约露出一丝悔意。真是，刚才应该直接跟顾正阳谈好，何必得等到回统领府？气血丹对低阶武者来说是补充气血、凝实淬体的关键丹药，而对高阶武者来说，可以当气血补充剂来吃，用途非常多。试炼塔出品的气血丹有效果奇佳，他刚才碍于脸面没问顾正阳买，怕顾正阳不想出售，本想小支以情动之以理劝他卖给自己一些，没想到让雷云龙提前问了，顾正阳就要卖。在这里卖气血丹，黎家、雷家都看着呢，他还能捞到多少？更不用说顾正阳自己得用，他能让出来的本身就不多。惨了惨了，这下下手晚了。一股怨念盯着雷云龙，雷云龙起了一身鸡皮疙瘩，看着杨国卫望向自己的目光，嘿嘿傻笑。他是真不知道咋地得罪统领大人了。算了，不管了，还是赶紧跟顾班买丹药要紧。你打算卖多少颗？黎涛也紧张起来，
他们离家小辈多，尤其是自己还有2个哥哥、2个弟弟，和黎璎珞这个小妹妹，买少了都不够分。顾正阳手里大概有21670颗，这2万多颗已经给他带来了每颗1万点财富值，加上给黎涛和雷云龙的200颗，共收获21870万，加上他之前升级后剩余7670万财富值，他的总财富值已经不满3亿。认真来算，他已经好久没这么穷过了，急需多攒一些财富值应急用。2万颗。顾正阳刚说完，还没提到价格，旁边的杨国卫直接开口：“我统领府要1万。”雷云龙，李老爷子还能说什么？统领大人开了口，他们哪里还能继续争夺？还好统领大人还给他们留了1万，这1万颗自然是1家5000喽。很好，这样倒也不用抢了。雷家和黎家只觉得有点憋屈，但是一想到对方是统领，就打碎了牙齿也得往肚子里咽。当然，这些气血丹要不是靠顾正阳，他们5000克都拿不回来，再计较其余的倒也没必要。再说雷家还靠顾正阳赢了一次下个10年的试炼名额，就算买不到气血丹，雷云龙跨越一个大阶级，摆平家族内乱，一个试炼塔名额他们也赚得钵满盆满。只有黎家老爷只叹了口气，望着自己身边一直一脸花痴样看着顾正阳的黎璎珞，他还能说什么？杨国卫见众人接受了这样的名额，就继续道：“试炼塔的气血丹要比市场上的气血丹杂志少，无毒，所以价格定为市场价3倍吧，单颗3万。”顾正阳心头一跳，那他这次试炼塔进阶的财富值都赚回来了，血赚不亏。可以，统领大哥决定就好。他乖巧腼腆地答应这个价格，没有半点扭捏。6个亿到手，还有什么不答应的？当场几人都是一方大佬，自然不会欠顾正阳的钱。第143章庆功宴。顾正阳压住心中喜悦，乐颠颠地从行军背囊里取出大量气血丹，分成3堆堆在地上。他在试炼塔里已经曝光了自己的空间装备，杨国卫之前就知道，而李老爷子和雷彪家主估计一会他走了就知道，所以根本没必要在这几人面前隐藏行军背囊了，所以大大方方的在众人面前用了起来。李老头和雷彪现在不知道顾正阳有空间装备，看着顾正阳从一个小背包里掏了几下，拿出一大堆药瓶来，顿时眼睛都要掉出来了。雷彪喃喃道：“空间装备啊，我滴个乖乖。”李老头咽了咽口水，他活了一把岁数，啥没见过，却真没见过空间装备。你这孩子到底是什么人啊？黎璎珞大大的眼睛忽闪着，显然也是很意外顾正阳竟然有空间装备，满脸的好奇，伸手拉他。顾正阳却向他挤挤眼睛，黎璎珞就嘿嘿偷笑。别管顾班有啥，他显然还是自己的正阳哥哥，所以爱咋咋地。黎涛撇撇嘴，我这还突破4阶了呢，风头全都被顾正阳抢去了。哎，啧，真是没眼看，我老妹儿这是沦陷了。不过这小子一趟试炼塔就赚了6个亿，瞬间空气中弥漫出了醋味。就算是他们这种城里的大家族，一口气拿出6个亿也伤筋动骨啊。可是全都跑他兜里去了，太馋人了。拿出手腕上的通讯器，滴滴几声之后，顾正阳仔细数了数自己通讯器联邦币后面的余额，总算松了口气。进阶消耗了太多财富值，他心疼啊。这时提现系统的提示飘起，恭喜您获得了财富值6亿，您的财富值总额为8亿9540万，差一点就9亿了。一抬头，在场几方大佬都沉默不语地盯着自己。顾正阳再次扬起了友善腼腆的笑容，这些气血丹都是你们的了，现在没事了，我可以走了吗？先去统领府，你的俱乐部成员都被我喊了过去，在统领府等你。又是几亿的联邦币，又是气血丹的，杨国卫生怕在场的2家忍不住把他打劫了。谢谢大哥。这声大哥让杨国卫心颤，他刚刚花了3个亿啊，让他叫大哥真是贵。告别了雷云龙和黎璎珞，小丫头反复确认顾正阳今晚上会玩游戏，这才放他走。顾正阳和统领大人坐到回统领府的车上，杨国卫问道：“你跟我实话实说，你的空间装备是多少格子的？”顾正阳记得他的兔毛挎包是5个格，瞪眼说瞎话道：“3个。”不信？嘿嘿，大哥，你追究这个干嘛？你想呀，我师傅能让我把其他装备往外卖，肯定会给我留个好点的。到底几个？8个。杨国卫，算了，也不知道这小子到底说没说实话，问也白问。不过师傅，他还有师傅，我怎么没查出来？你师傅到底是什么人？杨国卫问。我师傅不让我说。大哥，你就别为难我了。顾正阳心想，我还没编好呢，忽悠忽悠黎涛也就算了，不编恰当点，忽悠杨国卫有点难啊，所以还不如不说。你脑子里想啥我也不管。
但是就冲你这口口声声的大哥，我不会害你。杨国卫说完这话就闭目不言。顾正阳深深看了他一眼，脸上却挂上了笑容，这次是真心的。车子行驶到统领府，杨国卫就走了。他整日忙得很，给顾正阳接完风，还得去忙正事。小邵护士站在大门前，被指派给照顾顾正阳，满脸的苦瓜脸。城主这边的魔灵之伤士兵已经被顾正阳救完了，所以他暂时性失业。可是城主不知道怎么想的，以为顾正阳每次来叫他帮忙，是他跟顾正阳关系好，所以照顾顾正阳那群俱乐部成员的事也落到了他身上。您好，顾大人，我邵护士，顾正阳，叫我名字就行了。那怎么行？您可是统领大人贵客，要不我还是叫您顾先生吧。顾先生，您的队员都在这边休整，我带您过去。随你吧。来到迎客厅，高云峰、聂威龙、娄小凤和蛮山都在，在他们对面还坐着徐凯、玄鹏、若玉、孟雨和黄一平这些之前被顾正阳救过的老兵们。一见顾正阳回来了，两侧的人呼啦啦站起围了过来。顾正阳攻略雷家试炼塔100层的消息已经传回来了，他们显然都是跑过来恭喜顾正阳的。老板，您可算回来了，我都3天没见着您了。蛮山兴奋地说，他和顾正阳签约较早，一看不见顾正阳，确实心焦得很。聂威龙高壮的身子骨比蛮山还壮，瓮声瓮气的，没敢出声。娄小凤孤冷冷地笑着，这女人身上总是有股子说不清楚的妖艳之感。高云峰向来都是他们3个中间主事的，上来跟顾正阳打招呼，而统领府第9大队的那几位也笑容满面的来恭喜顾正阳。说笑间，饭菜已经端了上来，大家庆祝顾正阳刷塔100层，比他自己都兴奋。顾正阳倒没什么感觉，恭喜和赞美都是虚的，赚了几个亿的财富值，这才是让他最高兴的地方。席间作为东道主，杨国卫还有老头杨百成过来喝了杯酒，算是恭贺，就离开了。他们在这，其他人也热闹不起来。吃完饭都黑了天，顾正阳总算得以脱身，回到了家。这3天2夜实际上非常累。顾正阳可是一口气闯了100层，就算写100个数还烦得不轻呢，更何况打了100层的守护灵。耳畔清静后，他迅速的洗了个澡，又吃了些自己提线系统里的气血食物。在庆功宴上竟喝酒了，倒也没吃多少东西。武者喝酒可以气血蒸腾，一般助兴过后就会将酒劲驱散，只剩些酒味。顾正阳这会洗了澡，脏污和酒味都没了，别提多清爽。9点了，终于可以玩游戏了。2天没进游戏，顾正阳有些急不可待，舒舒服服窝回了床上，戴上头盔就进入了新纪元。游戏，我来了。第144章，不单机了。头盔一戴，顾正阳沉入游戏世界之后，私聊信息就开始滴滴滴的闪个不停。每天都这样，他都已经习惯了。今天心情不错，他干脆打开私聊频道来全都看了看。吾乃邢霸王顾正阳，我知道你回来了。你丫今天再不理我，柔柔小樱花，正阳哥哥，你今天好帅啊！快点来刷副本，我等你组队哦。最强剑客龙啸天，欧神大大，求给条腿，我想当您最忠实的挂件。药王星灿，你到底是怎么弄的那么多生活职业？快点告诉我。乐女阿珂，走啊，刷本。除了这群家伙，顾正阳的私聊信息里又多了个野生小代言人的嘤嘤嘤。他就2天没上，这些私聊跟疯了一样。大概扫了一眼，顾正阳面无表情的直接一键清空。算了，这些聊天都太没营养了，不看也罢。打开好友频道，他直接开始勾选。今天想要好好玩玩，所以就组个队刷副本去。好友频道其实一共也就那几个人：璎珞力士、邢大春盛言、龙啸天剑客、阿珂刺客、西门星灿不带他玩，忽略。再带上萧军和小代言人，加上自己，刚刚好8个人组一队。算好人数，顾正阳直接在下方选择一键邀请组队。瞬间，这几人的面前就弹出了组队消息，哪怕已经组队的也会出现冲突消息。直面灿阳，邀请您加入队伍。只要选择了加入队伍，就可以一键传送到队长身边。当然是需要消耗金币的，但是这几个人都不怎么穷，一个金币的传送费而已，小意思。顾正阳刚刚建立队伍，瞬间拉满。顾正阳，你宁可拉我组队，也不回我信息。邢大春身影刚刚出现，气得就想给顾正阳来一记大进化术，但是一看顾正阳那2个大翅膀，瞬间忍了下来。先不说打不打得过，跑是绝对跑不掉的，忍了。黎璎珞一出现，立刻跑到顾正阳身边，装作柔弱小女人的样子，眨巴眨巴眼睛望着他，一口一个正阳哥哥，你终于上线了，巴拉巴拉。只是身后的大斧头有些太碍眼了。邢大春捂着脸都有些没眼看，一个劲的翻白眼。自从黎家人知道他喜欢顾正阳后，黎璎珞追顾正阳就追得不要脸了呀。
身着黑暗兔女郎时装的恶女阿克身影刷新出来，她正酷酷地玩着自己的匕首。她刚刚满级的时候尝试过玩剑客，最终觉得不爽，这2天又去把职业改成了刺客，现在玩的贼溜，刚才正拉着陪练 PVP， 虐了人家一脸血。萧军则是刷新身影后，老实巴交地躲在一旁不敢出声。乖乖，眼前这几个大佬好像都是论坛上的传说人物吧？低调低调，我是靠顾班关系进来的，一定要低调，不要看见我，不要看见我。小代言人小仙女也来了，同样看见了一群闪闪发光的人，但是一看就那对熟悉的兔耳朵，正是那天救了他的女侠，立刻跑了上去，欢喜地找恶女阿珂聊天。见他如此热情，恶女阿珂突然坏笑，用匕首抵着小仙女的下巴，羞得小仙女满脸通红。顾正阳看了看左右这些人，连连摇头，都一个个太不上正形了。果然，这群人里只有我最正经。最强剑客龙啸天穿着血腥玩偶的时装，一进来就贴了过来，贱兮兮的尖叫着往顾正阳身上扑，直接被黎璎珞一斧头给接飞，不得已怪叫着跑了开。顾正阳不理他胡闹，看向萧军，切换成了队伍频道问道：召集大家过来，就是我也想刷一次每日副本试试。萧军，日常一共几个本？日常8个大本，3个 S 本，10个小本。都刷吗？萧军现在已经不搬砖了，开始正儿八经的提升战力，升级装备，所以最近日常副本摸得很熟悉。自从老爹被顾正阳救好，已经开始恢复工作了，工作也是顾班给找的，在一个叫黑甲虫俱乐部里面打杂，工作轻松，工资还不低。那么多，10个小本刷起来很快，不用飞地图。那就都来吧。从 S 开始，顾正阳到现在还没刷过竹龙城的 S 本，这还是头一次。当然，他们说的日常本，顾正阳好像都没正常刷过。小仙女被在游戏里社交牛逼症的恶女阿珂调戏的紧张的握拳，低着头怎么也不敢抬眼看。不过偷瞄顾正阳那金灿灿的翅膀时候，瞬间升起了一种要和偶像一起刷副本的感觉。队里还有自己崇拜的女侠，太刺激了吧！黎璎珞跟在顾正阳身后，手里扶着比自己人还高的大斧头，看了眼队伍里另外2个女孩。上来并没有直接跟顾班说话，看来关系也就一般，还是我跟顾班最亲密。瞬间脸上就乐开了花。顾正阳在之前一直都是自己在刷单机，现在突然和这么多熟人组队，一时间竟然觉得有些欢快。尤其是黎璎珞、邢大春和萧军都是自己同学，小仙女她也熟悉，只是人家不熟悉她，阿珂更是不用提了，在现实里都见过。整个队伍只有龙啸天他是最不熟悉的，但是龙啸天从他进入游戏那天就一直在骚扰，倒也是个凑合很久的熟人了。第一个刷的 S 本就是顾正阳开启的这个万妖之源，这个本至今攻略都做的有限，只有阿珂他们买过顾正阳的战舞之焰之后攻略过，到现在团队首杀还是他们。简而言之，老三 BOSS 男的男莫女泪，有顾班在，我一定能通关的。通关万妖之源，还给个斩妖除魔的称号，特别帅。萧军眼巴巴地说着，盯着恶女阿珂头顶的斩妖除魔称号，羡慕不已。这个本很难吗？我开启的时候觉得还可以，难道我过的时候被削弱了？顾正阳自己刷的时候觉得还好吧？除了老三，其他的都轻轻松松。顾正阳一句话问的队伍里瞬间鸦雀无声。大哥就是大哥，他们还能说什么呢？万妖之源顺利通过前2个，到达老三。恶女阿珂问了一句：要不要摆桌宴席？顾正阳看着那位即将变身8亿恶魔之灵的神秘男子道：没必要，我开怪了。第145章大佬代刷爽翻天。队伍里所有人都踏入擂台，还没开始攻击，顾正阳身影一闪，翅膀一挥，只是轻飘飘挥出一剑，神秘男子的血量直线下降，眨眼间就变成了绿色名字。绿色名字之后，他便消失，瞬间8亿恶魔之灵显现。龙啸天张大了嘴巴，无不惊诧的道：这么夸张吗？这也太快了吧！我们来刷的时候，刷神秘男子也要刷上10几分钟啊！这个 BOSS 一旦过了10分钟血量下不来，还会自爆，太可恶了！欧神，我第一次碰见你的时候，你真是刚入游戏吗？这才几天啊！我这半年的游戏白玩了吧？队伍里有一说一，都算是第一梯队玩家了，哪怕不是第一梯队的，也都是预备役，对游戏里目前的战斗力巅峰都是非常熟络。在论坛里怎么前后左右的扒拉，也绝不会找出一个敢单挑 LV51神秘男子的玩家来。而顾正阳不只是单挑，只是刚一交战，大家还没看清楚他的技能特效就结束了战斗。而后8亿恶魔之灵从恶魔男子身体里挣扎出来，他的身体舒展开来，简直遮天蔽日，形态极大。这时只有通关经验的阿珂开口道：8亿恶魔之灵的技能共有3个，第一个大招可以打断，大家当他开始悬空的时候，圣言记得打断他的技能口令。第2个技能需要剑客开手护镜，BOSS 会射出羽毛，全屏幕攻击，注意抵挡。
第3个，等等，顾正阳，你听我说完啊！怎么先冲了？麻烦，让他没机会放出技能不就得了？顾正阳声音远远落下，翅膀扇起，已经飞向了8亿恶魔之灵。恶魔巨大的羽翼展开，开始平 A。BOSS 的技能都是根据血量的百分比或者攻击时间触发的，可是眼前的8亿恶魔之灵怕是没这个机会了。顾正阳直接开启了所有附加伤害技能，一大片乌云闪过，地面开始向上漂浮起信息素。BOSS 脑袋上瞬间多了一串 debuff flow， 什么吸血减伤、缓慢反伤。血量刚刚达到1/5后 ，BOSS 想出技能，顾正阳一个打断过去，又开始丢出一套黑暗剑客技能，眨眼间血量降到1/2。紧接着，顾正阳一个暗夜连战，5个他的身影在空中闪现，直接将血量再次拉下，瞬间降至1/3。最后 ，BOSS 再次仰头想要发技能的时候，顾正阳一个绞杀漩涡冲出，犹如一团金色的龙卷风暴，干脆利落的清空 BOSS 血条。恭喜顾正阳的队伍以5分钟时间通关万妖之源，你们获得了称号万妖仇敌。只可惜这称号都是花里胡哨，没有技能的。在新纪元的副本设定里面，所有官邸赠送称号的副本都会有个5分钟以内通关的高级称号，远比首杀称号还要难得。萧军望着头顶称号，瞬间一跳3尺高。刚才他还眼馋恶女阿珂的称号呢，可是现在他们竟然连手都没动，全靠顾正阳一条粗腿将这副本给刷通关了。顾班，爱死你了！顾正阳一巴掌将他推开，没有任何感觉。我就说这副本有什么难的，还要浪费战舞之夜。恶女阿珂，其他队员还能说什么呢？剩下的怕只有站在旁边喊大佬666了。拿了奖励去门口 NPC 那里交任务，然后直接去下一个 S 本。叫什么？我们直接传送。顾正阳快速摸了箱子，然后打开地图。他对烛龙城还不熟。邢大春开口道：“那下一个就烛龙殿吧。在万妖之源没开之前，烛龙殿是最难的。这本比较耗时间，打完再说别的。”烛龙城外，一座辉煌的宫殿设立的半妖间，这里就是烛龙殿。顾正阳带队从烛龙城里传送出来的，主要是因为他得去做前置任务，才能接到日常烛龙殿的任务。真不敢相信，你竟然还没有做过前置任务。我们都是玩了半年的玩家了，你竟然半个月就追了上来。恶女阿珂沉着脸说，不像其他几个人，他拿到内测之后，家里人就给他联系了许多高玩，直接花钱雇佣过来帮他升级打装备。可以说他能维持游戏第一梯队，靠的是砸钱和氪金，绝对可以秒杀80%的玩家。可是顾正阳战力值依旧强得离谱，太不可置信了。这一路上龙啸天追着顾正阳去问他怎么做到战力值提升如此快之类的，大家就已经全都知道了。顾正阳前几天才刚刚满级，邢大春和黎璎珞也知道这事，但是他们对顾正阳身上发生的疯狂事情已经不再过多关注了，惊讶习惯也就麻木了。可是恶女阿珂不一样啊，她虽然现实里见过顾正阳，却也没想到在游戏里顾正阳这么强悍，感觉家里这半年来的丢进新纪元的几百万联邦币都白花了。一路上顾正阳已经通过萧军的口了解了烛龙殿这个本的基本情况。这座宫殿还真得组队刷，因为它分为东西2条路径，每条路径必须有4个玩家一起攻略，到达路径尽头需要一起按下左右10砖密板才能打开中间的殿门。这期间中间是一片火海，不按规矩来闯入秒死。奖励不少，装备道具升级灵珠，总价值100多金，连万妖之源都比不过它。入了宫殿才能开始刷 BOSS， 而那后面就可以靠实力横推了。半个小时之后，8人才顺利的到达宫殿门口汇合。顾正阳耐心都快磨光了，而打开殿门之后，几人再次感受到了有大腿带飞的爽感。只见老一在顾正阳面前没有半点抵抗力，3分钟就被清空血槽，轰然倒地。他们已经不动手了，就在后面举着各自的武器摇旗呐喊。顾正阳苦笑不得，得，今天算是当一回免费打手，感情自己带了7个老板来啊。烛龙殿刷完，入殿后的2只 BOSS 加起来才花了顾正阳20分钟。小仙女只顾着跟着大部队跑，已经觉得自己飘飘欲仙了。什么时候刷本这么痛快过？太利索了吧！大佬真厉害，直面灿阳，大佬威武！我给你在后面当啦啦队。第146章团队 PK。 烛龙殿老3刷过之后，顾正阳突然发现自己的机缘任务面板跳了起来。他眉头抽抽，就知道这种地方首杀之后怎么可能没有机缘任务。当然，这游戏里的机缘任务才是他和其他玩家区别开来的地方。先接着，回头一起来。烛龙殿之后就是鸣凤魔灵洞，这是第3个 S 副本，位置也是在烛龙城东方，距离烛龙殿不远。现在游戏里这2个和万妖之源算是 S 本。同样，
这个副本也是必须得团队合作，在鸣凤最后一个技能的时候，目标玩家会强行损血一半，而这个技能会施展7次，也就是说8个人必须精准的更换目标，才能让团队在这个大招之下活下来。顾正阳自己是不可能抵得住的，这就是团队刷副本的意义所在。同样，这个副本刷完，又一次跳动起了机缘任务。顾正阳不动声色地将任务接了，然后继续跟他们跑起了另外几个小本。3S8大，2个小时之后，顾正阳队伍就重新出现在了烛龙城内。哇，21个副本才用了2个小时就刷完了，太快了！小仙女在团队里经过这2个小时的瞎聊，也跟大家熟识起来，最先惊呼出声，兴奋的不行。恶女阿珂同样一脸一言难尽，她说道：“我们平时刷副本至少要5到6个小时。”其他人都沉默了。因为跟恶女阿珂比起来，他们的队伍显然更加鸡肋，每日常坐下来不休息也得7个小时，这还不能算万妖之源，那个本到现在他们都是第一次刷过去，哪天不去里面死几次，就跟缺点什么似的。那个，我弱弱问一句，我可以把这次刷本的过程剪辑成视频发上自己的博客吗？小仙女眨巴眨巴眼睛，她今天参与的队伍可谓是这个游戏里最顶尖的一队，这可是吸引关注度的最好方式。我没意见，你问问大佬。阿珂笑了笑，挑挑下巴，看向顾正阳。这时，大家却看见顾正阳根本没有回过头来，他的视线似乎被什么东西给吸引住了。正阳哥哥，黎璎珞为了在另外2个女人面前表现出跟顾正阳的亲近，已经将顾班的称呼彻底改成了正阳哥哥，每次喊都让邢大春起一身鸡皮疙瘩。这女人还是当她的女壮士比较好，这样娇滴滴的说话，真不知道顾正阳是怎么受得住的。他喊了顾正阳一声，就感觉到身后有人走过来，连忙转身站在顾正阳身侧。哈哈，别来无恙啊，这位大神，我找了你好几天了。顾正阳的对面传来一声大笑，小仙女见了那人，立刻机灵一下，钻到了恶女阿珂的身后。他怎么又来了？真是阴魂不散啊！顾班，什么人？萧军立刻走上前来，站在顾正阳身边。不记得了。顾正阳皱起眉头，眼前这个游戏名叫什么陌上花开蝴蝶剑的有点眼熟，好像是小仙女的榜一，叫什么来着？不记得。你那天杀了我几次？你竟然说不记得？你给老子记住，老子叫向康。啊，对，向康，好像是阿珂说过，这人是什么制器师的儿子，一个非常有钱的富二代，跟西门家有的一拼那种。把你身后那个臭丫头叫出来，我今天就不找你麻烦。赶紧的！陌上花开蝴蝶剑伸出武器，一指小仙女，满脸的嘚瑟。那把长剑上瞬间闪过嗡鸣，一条金龙在剑身上轰鸣旋转。15级成装，满级了。萧军虽然自己没砸过装备，现在手里的武器还只是3级满级成装的，但是他可是在论坛上整日泡着的人，对成装每个等级的特效都是记忆在心的，所以一看到这武器，他立刻惊呼出声。不去砸装备不知道，想要砸到15级，不知道得失败多少次，平均下来一次成本大概在3000左右。想要升到15级，不得砸个180次的，没有个30-40万金币都不敢动手吧？哼，算你识货。这几天我已经把装备全都升级了，我们可不止一件成装。陌上花开蝴蝶剑垫了垫自己的长剑，然后给身后的人一个眼神。他队伍里的另外7个人也都拿出了武器，上面金龙盘旋，竟然全都是满级成装。龙啸天凑过来拍拍顾正阳肩膀，这个家伙我见过，战力值确实不低，论坛上相传他的战力值很有可能破2500了。2500，很高吗？顾正阳皱眉，扫了一眼自己的面板，战力值现在是3317。好像也不怎么样啊，才比对方高了800，看来我还得提升一下战力值才行。不低，我们都在2100打转，普遍战力值超过1800，就算第一梯队了。龙啸天是纯粹的氪金玩家，连他都觉得砸上2500战力很吃力，可见蝴蝶剑得砸了多少钱。要么将小仙女给我交出来，要么跟我们 PK， 你选吧。陌上花开蝴蝶剑得意洋洋的拍拍手，身后的几个人簇拥而来，围住顾正阳等人，狞笑着。小仙女瑟瑟发抖，自己这是在给大佬找麻烦啊！她干脆就要走出来，却被阿珂拉住了手。别动，大佬还能让你出去？唉，来吧。顾正阳觉得这群人真是无聊，不杀的他们装备掉一地，怕是解决不了了。他拉出队伍解散选项，刚想点，却见龙啸天和阿珂已经冲入了对方队伍里。好吧，他想自己解决都不行了，于是直接身影一闪， PK 模式打开，犹如猛蛇游荡，窜入对方的队伍之中。你这丫头，来，跟我离远点。
咱们就别往上凑热闹了，小心装备都掉了。黎璎珞虽然不太喜欢这个真正娇滴滴的女孩，但是这时候也不能让顾正阳分心，拉着他和邢大春就往一块石头后面钻去。邢大春这位倔强圣颜勉强支持了顾正阳、阿珂他们几个 buff， 就一溜烟的钻了回去。得了吧，这种级别的战斗，他在旁边摇旗呐喊都不够资格，谁让他只是个圣颜？一想到这里，黎璎珞半年前站在现实里拿水果刀威胁他选圣颜职业的事情，又一次在脑海里闪烁。我原本是想选剑客的，现在只能在后面打秋风加血，真是太难过了。第147章，你三哥手里100个。PVP 这个事，顾正阳向来都不太喜欢，他只喜欢单机和刷怪。可是谁让总有人那么不开眼，上来找茬被虐呢？瞬间，顾正阳身上装备的气场被打开，一圈圈黑色素在他周围蒸腾，地面上一大片圆形的区域成为了一处场域，敌人被划分在里面便开始损血。这是什么鬼技呢？为什么一直不 CD 啊？向康忽然觉得有点慌，妈的，怎么一直在掉血？他就算是没攻击到顾正阳也在掉血啊！最关键的是，为什么我头上多了一连串的 debuff？ 吸血反伤。这些负面状态叠加完毕后，顾正阳忽然旋转了起来。如果说他这些技能里一定要选一个最喜欢的，那肯定就是黑暗变异版的大风车绞杀漩涡。一旦开启大风车，就会立刻出现3个顾正阳，一起选择旋转。叮叮当当响声一片，恶女阿珂瞬间眯了眯眼。当初他带着队伍就是团灭在了顾正阳这个技能里。果然，顾正阳技能还没发完，面前这8个人就已经丢盔卸甲躺了一地。荆棘之意缓慢收拢，顾正阳的身影也停了下来。他和恶女阿珂还有萧军、龙啸天站在8个尸体之中，显得颇为帅气。萧军却是慌的：我是谁？我在哪？刚才发生了什么？我不是冲出去要 PK 了吗？人呢？敌人呢？刚刚开始的 PK 这么快就结束了？无聊，还以为遇上了多厉害的人。顾正阳叹气，现在想从游戏里找一个能够跟他1v1 PK 的，实在有些难。躺在地上的向康队伍切换到了队伍频道，发出了一连串的什么鬼？向少爷，我们还没开始，怎么就死了？这人什么来头啊？他战力现在的多高？向少爷，还打吗？那7个人都是向康在现实里发出邀请的睾丸，是真正的游戏高手。他们这次只是被向康邀请过来外援的，但是这群人怎么也想不到，刚一出场就被撂倒在地，完全没有发挥出作用。不，还是发挥出作用的，他们又给顾正阳贡献了一波装备。我刚刚砸上15的成装武器，向康心里滴血，武器竟然掉了，这真他妈是什么狗屎的运气？他砸了50万金币的武器啊，还打什么打？不打了。向康这次算是看清楚了，原来上一次才是他走狗屎运，只是被顾正阳刷了几次而已。现在我要人肉他啊！看着那几个尸体躺在地上还不刷新，顾正阳几人在他们身上走来走去，满是焦急。你们起不起来啊？不起来我可就走了。还有事呢。顾正阳的机缘任务已经又积攒了许多了，他还是快快落落的刷单机去吧。这些人都太菜，不好玩。向康，掉的装备我出钱买回来，你说个价格吧。终于，其他人开始化作白光消失，只有向康一具尸体躺在地上跟顾正阳说话。顾正阳对这些装备毫无兴趣。阿珂，你跟他谈吧。金币给你了，不用给我。本身顾正阳现在手里20几万的金币就足够用了，向康这几个人的装备哪有当时阿珂他们人多装备多，赎金有个1万金币都是上限。现在跟恶女阿珂误会解除，也不会再打架了，大家还是一团和气。顾正阳手里拿了人家那么多钱，也有些不太舒服，所以想想这次的事就交给他解决好了。一是他懒得跟向康这样的人打交道，二也是权当补偿一下。恶女阿珂那边的队伍起来也能和向康这等人 PK 一番，免得向康老是找自己麻烦。损失个1万2万的金币，抹掉个20多万金币的人情，顾正阳还是觉得值得的。卖战舞之宴的时候他都没想过这么多，也没说给人家打个折。其实主要是他懒，不愿意管。向康之流多说几句话都嫌烦。当场顾正阳再次解除了队伍，可算刷完了。每日任务奖励的东西倒是不少，一趟刷下来价值500多金，这绝对是游戏里刷副本的每日最高收入了。只是还不如顾正阳去卖几瓶杏花陈酿，还500金呢。对顾正阳来说，刷副本的时间产出比就不那么高。野生小代言人又发来私聊消息，顾正阳没有回复。女人都是修行路上的拦路虎，懒得和他们打交道，简单的跟队伍里的人说了几句话，顾正阳就带着邢大春和黎璎珞闪了人。恶女阿珂和小仙女留下来处理向康这事儿，
萧军被龙啸天带走了，刷这一趟他们竟然聊得挺投机。回到九黎城，顾正阳在这边的机缘任务还有那么一两个，他主线还没跑完。邢大春一脸不服不忿地站在后头，看着黎璎珞装腔作势，捏着手指头对着脚尖，想要在顾正阳面前好好表现一番自己的柔弱，鸡皮疙瘩使劲地往外冒。切出私聊频道，顾正阳直接跟黎璎珞发消息道：“你三哥回去后给你点气血丹没有？”“没给我，从你那里买来的气血丹都被我爸拿去了，不知道他要怎么分配呢？这次数量不少，我爸说可以当做奖励赏给我们。”黎涛手里有100颗。真的？他竟然有100颗，1颗都不给我？当然，我不骗你，等我下线，看我不收拾他。黎璎珞咬牙切齿，攥起小拳头，刚才伪装的柔弱神情瞬间消失一空。不过顾正阳也已经习惯了，这小兄弟正常的时候都是这样，反而一口一个正阳哥哥，听着真难受。下线后我给你发个快递，你只能自己接，知道吗？好，你回头直接把地址写我卧室，保准没人接。想给我寄点什么啊？好吃的，就知道吃。顾正阳用力揉爱了一把黎璎珞的头发，软软的，脑袋小小的，舒坦啊。喂，我说你们两个私聊够了没有啊？我这还有个大活人呢，你们就不能把我放在眼里一点？邢大春跳脚，拿起权杖就要往顾正阳脑袋上拍，可是还没等靠近，就被顾正阳一个黑暗震荡给推开。行了，那我去刷任务了，回头聊。顾正阳依旧没跟邢大春说话，扇起翅膀直接飞走了。被无视的邢大春愤怒跺脚：“顾正阳，我诅咒你刷副本忘拿任务道具！”黎璎珞的大斧头一把拍的邢大春一个趔趄：“恶毒！你这男人真恶毒啊！”第148章尹红妆。九荒城和九黎城被称之为双子城，不同之处在于九黎城充满了阳光和友善，九荒城则遍地流放饭，到处都是昏暗的色调。顾正阳来到西城门外，来到一间草棚搭的茶铺里，茶铺里的 NPC 小姐姐细腰摆腿，穿着银饰叮当的厚重头饰，笑起来脸上露出2个梨窝，贼可爱。她点了一壶10银币的红茶，坐着慢慢喝了起来。有一说一，星纪元里的纯粹休闲活动做得比 PV 要优秀多了，这可是第2个世界，要比原来的世界的同样事件多一点点新意，就足够让人流连忘返，消费不停。就像是这个茶铺里面坐着几个老头，就仗着在游戏里喝茶不会闹肚子，不会经常跑厕所，对身体伤害不大，在这里一坐就坐一整天了。摆着棋盘，没别的事，就是杀。将军，哈哈，来，下壶茶你请。顾正阳的茶这会也已经到了。NPC 小姐姐开始在他面前给他冲茶，虽说只是城外草棚，但是茶艺精湛，功夫茶冲的分外讲究。很快，2泡茶递过来，顾正阳瞬间就闻到了扑鼻的香气。虽说他平日里不饮茶，在这一刻却也瞬间被游戏里的红茶给迷倒了。当然，他可以保证自己全程都在注意茶，女人这种拦路虎，看一眼都嫌多余。梨窝再甜，胸再大，腿再白再长，也不好使。茶真香，这东西好啊。他正愁自己在现实的网络店铺没有固定的货物来源呢。九黎城的茶商都是 NPC， 根本不需要自己制作，就可以买来上好的茶叶去卖，这不比什么把金币转换成财富值都快？我真是天才。顾正阳慢悠悠地喝完茶，然后直接来到草棚外的 NPC 那里，刚想去买点茶叶，却发现这个 NPC 也跳出了一个机缘任务。任务：茶商尹红妆寻找正宗小种红茶。任务奖励：茶商好友度100%，可享受买卖茶叶5折优惠，可享受真品茶购买资格等。顾正阳，游戏主脑是我肚子里的蛔虫吗？不管是茶叶打折还是真品茶购买资格，都是他最想要的。这时，对面的冲茶小姐姐头顶就跳出了个大叹号来，同时她的名字也显现出来，飘起了一行机缘任务专属的简陋字迹。隐藏在茶铺里打工的珍稀茶叶商人尹红妆，他藏在这间茶铺里似乎有隐情，请您为他解决烦恼吧。好吧，我说这个 NPC 小姐姐为何设定的这么有容乃大，腿长米八？果然好看的人都不简单。顾正阳点开了感叹号，然后突然开口：“你似乎有心事。”尹红妆的大眼睛充满笑意，却被顾正阳一句话问愣住了。他觉得自己在茶棚已经隐藏得非常好了，却没想到有一位天选之人突然开口说出不一样的话来。这里的天选者似乎都把他们当作什么都不知道的假人，还很少真的有人认真跟他搭话。可以跟我说一说，我或许有能力帮你解决。顾正阳玩游戏这么久，发现游戏里的 NPC 似乎都有简单的自我认识和逻辑，当然只有在剧情推动的时候，他们是无法做出剧情之外的动作来。就像是当初新风镇的剧情动画，村长最后送自己隐藏窖藏的时候，明显不在剧情之内，但是在剧情里的时候，
有时候他询问村长什么话，他都只会回答设定好的套话。少侠，可否介意不说话？顾正阳笑眯眯的点点头。尹红妆从跪坐站起身，身上的银饰怀佩叮当，带着他往茶棚的背阴处走去。那2条白晃晃长长的腿，不踩高跷可惜了。少侠，可是听到了天音，原来帮我的。天音？你可以这么说，难道这又是机缘任务设定的一个说法？土著 NPC 竟然叫系统为天音，倒是很形象。我祖上是茶农，曾培育出一款世间独有的花香小种，虽说是红茶种类，却能冲泡出淡淡的花香，是我祖父付出了一辈子的心血才培育出来的。但是因为祖父常年交往的茶商不想将里面的巨大利润让给我们，连夜将我祖父害死，还霸占了当时的茶园。如今一过一甲子，我父亲年纪大了，他现在心心念念的就是要回茶田寻求那种花香小种的种植地。那片地因为祖父后来神志失常，已经记不得种在哪里了。天选少侠，您会帮我吗？天选少侠？顾正阳眯了眯眼，这位 NPC 怎么感觉有点不一样？尹红妆突然惊呼，掩住樱桃小口，脸色瞬间涨红起来。不过看起来不是很舒服的样子，一会叫系统天音，一会叫自己天选少侠，感觉脑子和他的颜值有点反比。你怎么了？没事。少侠，您愿意帮帮我吗？这话一出，顾正阳面前的任务面板就更新了任务词条。当然愿意啊，他向来乐于助人，他保证这跟对方长相没关系。您接受了任务，寻找花香小种。我这里有一份地图，可以寻到我祖父的茶园，但是花香小种在哪里，我就不清楚了。少侠，若是您能帮我寻到，夺回茶园，您将获得我们九黎族的友谊。顾正阳走了，尹红妆忽然呼出口气，揉了揉自己的心脏处，这种感觉又来了，真是好难受。只要他稍微说出口一些不符合设定的话，就会受到天音的惩罚，这种惩罚就是心脏闷痛。真羡慕这些天选者啊，他们可以做许多自己做不到的事。顾正阳接了任务后，又打开了自己的机缘任务列表，因为还有许多其他人都在这个山头上。机缘任务并不都是超 S 型号的，许多都是一些普通的道具图纸，只是因为难得而变得罕见。既然开始做任务了，那就把这一片的都清掉好了。炙烤羚羊、云蝶糕、咸蛋黄青团，就这几个吧。九黎城这里到处都是穿着民族服饰的 NPC 百姓，而这座山城周围有许多梯田，出产许多种类的茶叶和米制点心。顾正阳今天就是奔着那些紫色品质的食物配方来的。游戏里面的食物配方实在是有点少，顾正阳在交易行搜罗了一圈，都不太感兴趣。在新纪元里面有一个非常好玩的属性，那就是越高级的食物味道越好。低阶食物或者到处都有的配方食物，那滋味真的是一言难尽，并不是所有游戏里的食品都好吃的。而为了美味，许多玩家也要在游戏里购买那些高阶食品。夺得花香小种这种事，只不过是个可以给他带来一个金币转成财富值的渠道，才会让他如此注意。当然，这任务的本意是可以让玩家多赚金币。倒卖游戏商人的珍品茶叶，给那些闲得没事就爱在这里喝茶的大佬们，也是一条来钱的渠道。好茶叶在什么时候都难买。很快他就直接飞上茶山，身后的尹红妆蓦然回头，看见他扇动翅膀的身影，忽然轻掩樱桃小口。这位天选者可真英俊啊，连背影都这么好看。第149章，你在天上飞，我在地上追。九黎族梯田，顾正阳窜了好几个 NPC， 终于将一些食物配方的任务给解决了。拿到咸蛋黄青团和云蝶糕等配方后，他立刻买齐了材料，制作了几个尝了尝。毕竟好吃的东西才有必要留着。咸蛋黄青团和现实里的样子没有什么两样，外面青色团子的软糯之中，却多了一丝现实世界里没有的草本植物清香，那味道放得刚刚好，让人非常舒爽愉悦。而里面的咸蛋黄硕大一颗，竟然还在流油。要知道，现实里的咸蛋黄馅料是不可能做到这种程度的，这就像是刚刚从熟鸭蛋里咬出来的一样。在青皮和蛋黄之间，还有一层薄薄的白色麻薯间隔，显得更加软糯。若是咬得浅了，还能在薄薄的麻薯外皮之中看见咸蛋黄油在流动。这种手艺是不可能在现实里制作成功的，因为咸蛋黄需要做熟，里面不可能和刚挖出来的蛋黄一样好吃。至于咸蛋黄的功效就不多了，只有个增加饱腹感和美味度100的设定，这个美味度也就是咸蛋黄青团是紫色品质的唯一评定。当然，制作材料也稍微便宜了一些，10个银币左右能制作一份，还算得上味美价廉。这么好吃的东西，卖上1个金币不算多吧？才赚了10倍而已。至于云蝶糕，就是普通糕点的味道，但是入口轻如白云，入口即化，也是另外一种风味。不过它有个很赞的属性，那就是初次食用可增加战力值100点，多次食用敏捷增加10%，时效是10分钟。
这样的属性代表着云蝶糕就算是块难吃的牛皮也能卖出高价。永久增加战力值的食物和腰果青汁的效果差不多。顾正阳现在能够超越其他玩家很多战力值，跟手头上这堆乱七八糟的生活物品配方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别小瞧这个配方100点，那个配方100点，积少成多，尤其到了后期，一点战力的提升都是很艰难的，需要几十万金币也换不来。终于就剩下这一个任务了。顾正阳一想到那个叫尹红妆的卖茶小妹，不由得有些出神。这要是发几个照片去网络上骗钱，应该很多人上当吧？而且这个 NPC 总觉得有些怪怪的。算了，不想了，赶紧任务完，收了奖励走人。啃着糕点，顾正阳已经来到了半山腰的梯田茶园。这整座山不仅有茶园，还有稻田和药田，许多 NPC 农民在劳作着。当然，还有很多 NPC 红名怪在周围游荡，他们在看守 NPC 农民，同时解决稻田茶田里会出现的巨型虫子怪。毕竟是游戏里的设定，不可能跟现实里一样。要是现实里满是这种虫子怪，什么粮食也别收了，整天打怪吧。任务很简单，就是找到指定 NPC 砍就是了。顾正阳刚想去找 BOSS， 突然一个人撞了过来。顾正阳，我终于追上你了，你等等。熟人。顾正阳回头望去，就看着西门星灿穿着一身绿油油的装备，腰间还挂着几个大葫芦，气喘吁吁地跑了上来。他的游戏名叫做药王星灿，在游戏里玩的生活职业，所以也没有跟他妹妹一起玩。让顾正阳感到意外的是，他的墨镜竟然在游戏里也出现了，这是怎么回事？他的墨镜叫做移动的实验室，难道在游戏里也可以同步？你等等，让我传传。西门星灿在游戏里看起来可没有现实里那么有派头，就和到处都是的生活职业玩家一样，穿着稀奇古怪的衣服，身上也没什么炫目的成武之类。你在找我？是啊，那还真委屈你了。我带着翅膀在天上飞，你在地上追，有出息。顾正阳不由自主地伸出大拇指给他比划了一个赞，换回了西门星灿一个大白眼。你为什么不带我刷本？我妹妹你都叫了。别说，我们还真有一个空位。说正事，你在雷家市炼塔的事，我知道了。西门星灿终于喘气喘晕乎了，连忙道：哦，然后呢？这个消息并不让顾正阳感到有什么意外的。他们西门家在整个东方联盟都是盘根错节，势力和雷家不相上下，有点出乎意料的消息，他们肯定会知道。作为雷家试炼塔第6个攻入100层的人，顾正阳相信自己在这些上层家族之中已经开始出名了。这虽然不太符合他的低调价值观，但是有的时候人一出名也会增加许多机遇。顾正阳心态很好，并不抗拒。兵来将挡，水来土掩，他拥有提线系统，等于背靠一根大粗腿，什么事都能有转圜余地，所以顺其自然呗。应该说，西门家也可能会有试炼秘境之类的宝物留存，这是能够在联邦生存下来的古老家族的必备物品。不知道以后有没有机会蹭一蹭。我要是说我只蹭蹭不进去，可能西门星灿他们也不信吧。你怎么这个眼神看我？西门星灿刚想说什么，看着顾正阳盯着自己的目光像是在盯着什么可口的猎物，不由得往后退一步。没什么，你说你的。顾正阳收敛起自己贪婪的笑容，这事不重要，慢慢来。我对雷家试炼塔的气血丹非常感兴趣，卖我几瓶。我知道试炼塔的气血丹产量肯定不低。西门星灿面露兴奋，他一直想买雷家的气血丹来做实验，但是雷家的试炼塔锦云市这边每10年才能参加一次，就他们刷出的20-30层能拿到几瓶气血丹，自己吃都不够，绝不会卖的。雷家那群鲁莽的人又格外认死理，动不动就又打又骂人的，粗鲁。顾正阳微微一笑，对，就知道得是这个事。对西门星灿来说，有什么东西能比做实验制作新药品和研制其他药品更重要的？也只有这件事才能让他迫不及待地从游戏里追了自己这么久。气血丹啊，我有，只是我不想要钱。顾正阳虽然卖掉了2.2万颗气血丹，但是他拿到的可是21870粒，还有1600多粒呢。那你想要什么？西门星灿突然警惕道：你想干嘛？我告诉你，我妹妹是不可能和你在现实里约会的。看着西门星灿的样子，顾正阳突然就想到了黎涛那个家伙提起黎璎珞时候的样子。有妹妹就了不起吗？怎么有个妹妹一个个都跟魅空怪似的？我是那种见了女人就眼巴巴冲上去的人吗？第150章，西门星灿最后悔的事。那你想要什么？西门星灿一看顾正阳并不是对阿珂产生了什么奇怪的想法，就暗暗松下口气。阿珂可是他们全家成天捧在手心里怕碎了，含在口中怕掉了的宝贝疙瘩。若不是阿珂和顾正阳在游戏里见过一次，他都绝对不会让阿珂和他上一次在一起吃饭。当然，阿珂身上奇怪的自闭症也让他对任何一个能够提起阿珂主动反应的人也宽松许多。要是目前按照可以给阿珂治病的外人排行，
顾正阳也算排到前头了。你们西门家和雷家是不是一样，拥有什么奇怪的试炼秘境？顾正阳尝过一次甜头，自然也想要更多。这个你就别想了，因为西门家和雷家方向不同，我们走的是科研道路，没有增加个人实力的秘境。我们手头确实有私人秘境，却更多的都是用来培育草药和药用生物的，而且也不对外开放。好吧，顾正阳皱眉，这一点西门星灿应该没必要骗自己，他们确实是主攻草药类的家族。那我倒也没有别的要求了，能不能跟你做笔生意？顾正阳之前一直不敢跟西门家合作出售药品，就是因为自己的后台还不够强大，不敢胡乱做出太多事来。但是现在不同了，先不说统领大人已经成功被自己的兔毛挎包收买，就说自己另外一个马甲的俱乐部也开始有了起色。不知不觉间，他已经有了许多自己的家底和人手，可以稍微往外闯荡一些了。西门家接触这么久以来，至少西门星灿本人，顾正阳还是很欣赏的。什么生意？卖药啊，之前你测评的那种 B 级疗伤药。这事都不用绑在这种事上说，赚钱的事我自然会感兴趣。你那个药我到现在还没研制出配方，在游戏里拿出来的药怎么会有配方？只不过是系统直接添加的属性，当然不可能研制出来啊。小伙子，你路走窄了呀。行，你要几粒气血丹？几粒？你就不能多给点？20颗？没有，10颗。你要觉得少，那就算了，10颗就10颗。你出多少？就10颗气血丹，你还跟我算钱？既然是谈买卖，还想空手套白狼？顾正阳白了一眼西门星灿，是不是脑子秀逗了？什么东西到了我的手里，不发挥出1000%的价值，我能松口吗？提现系统就是吞金兽，他未来的路还得靠这些财富值呢。我听说他们都是3万一粒买的，我出6万，10万。要不要就这么一点了？要，我要还不行吗？虽然西门星灿脸上在滴血，但是心里其实乐开了花，他就知道顾正阳这里还有的。10万一粒而已，小钱。钱在西门家族里，比起研究来说，从来都不是太重要的东西。接到顾正阳从试炼塔出来，且闯到100层的消息时候，统领大人和雷家已经接应完顾正阳了。他们当场就已经将气血丹分配过，西门星灿还以为自己弄不到了，没想到顾正阳这次的收获那么多，还有多余的丹药可以卖给自己。钱不钱的，这个结果已经是好的。当然，顾正阳敢拿这个做条件，还要这么高的价格，就是因为试炼塔里的气血丹，西门星灿很有可能真的会研究点什么出来。比起自己从系统里提取出的作弊药品，雷家试炼塔里的气血丹都是真真正正合成出来的丹药，一旦被研究出来，也算是一种对全民武者的贡献。好吧，下线后我给你发块地机器人，100万，你直接给我发到通讯器里就好。西门星灿虽然不在意这100万联邦币，但是还是咬牙切齿的道：顾正阳，你这个死要钱的性格，以后很难讨女人喜欢。为什么要讨女人喜欢？顾正阳一本正经地望向他。西门星灿看了一眼他全身金光灿灿的荆棘套装，那扑啦扑啦的大翅膀，仿佛在标注着他就是全世界最无敌玩家。西门星灿，算了，心累，这家伙应该都是女人在讨他的欢心吧。下线我就等你消息了，地址我这就发到你通讯器里。对了，你说的金银药品，你打算怎么跟我交易？这事还是要细说一下。那明天咱们还是见一面吧。喂，你这一脸不愿意的样子是什么意思？我百忙之中抽空见你，你还很无奈啊？你说呢？西门星灿觉得自己不想跟他再说话了，再说下去心脏病都要气出来了。还有一会才下线，你要做什么去？他连忙转移话题，希望顾正阳能要点脸，不要再气人了。做个任务，要不然一起。顾正阳带着慈善的笑容邀请着。也好。可是西门星灿此时并不知道，这是他即将做过的最后悔的一件事。接下来的游戏时间里，西门星灿一直陷入了深深的自我怀疑，我为什么要陪他做他的任务？那家伙长翅膀啊，他只要一起飞，自己跑断腿了有木有？再加上他到底拿的是什么任务？为什么那么难？到处都是红名 boss， 还都是人形的，他还没帮上什么忙呢，一进入茶园就直接躺在那里了。 NPC 都是死后才看清楚长相啊，他怎么从没发现这个茶园会有这么高战力值的 boss？ 难道是任务特定 boss？ 为什么顾正阳就能触发这么难的任务？西门星灿在顾正阳完成任务期间，全程都是在地上躺尸。没办法，他已经加了顾正阳的队伍，顾正阳不走，或者任务完不成，他根本离不开这里。就算复活，也是在这个任务点复活，一起来就被干掉了。这些怪简直不是人能杀的呀！可是看着那些恐怖的人形 boss，
被浑身黑色素蒸腾的顾正阳一件一个跟砍瓜切菜一样轻松，甚至还能穿成糖葫芦。西门星灿更加怨念了，他是人吗？这样的战斗力真的存在吗？为什么要让我答应他陪他做任务？后悔啊！贼老天，快给顾正阳劈下来吧！他闪瞎了我的眼了！天哪！第151章隐商联盟的奖励。顾正阳刷了足足1个半小时，终于将尹红妆茶商的任务刷完了。其实他还是很惊讶的，没想到茶园这些 NPC 这么猛，刷起来竟然很慢，还有一大套乱七八糟的调查配方啊、寻路寻人、查找证据等等，几乎跑遍了整个山头才将任务做完。最终他拿到了茶园土地资格证书，还有花香小种茶叶地址。拿到这些东西就可以和尹红妆交任务了。落在地面后，顾正阳一回头，发现西门星灿一脸怨念，气喘吁吁地站在他身后，给了他一个恶狠狠的眼神，就退掉队伍，直接下线了。好没礼貌啊，竟然连再见也不说。回头看见阿珂，可不要让他跟他哥哥学这一点。顾正阳撇撇嘴，笑了笑。他知道西门星灿为什么跑得那么快，不就是死的次数多了点，我刷任务的任务怪猛了点，地图跑得大了点吗？倒也有一点点故意捉弄他的意思，好让他以后别老是在游戏里骚扰自己。他在现实世界的修炼就很忙了，在游戏里除了跟大家刷每日，其他时间还是喜欢自己一个人玩游戏。新世界对他来说是一个获取资源的渠道，却也是一个让他放松的日常生活，必不可少的。西门星灿这样的意外还是少有的好。任务做完，他就直接飞回了茶摊。这一路上，每次他经过的地方，公共频道都尖叫声一片。他已经适应了这种轰动了。没办法，第一套翅膀时装就是惹人注意。要不是因为荆棘套装有几条非常好的被动属性，顾正阳也不太想这么骚气。实在是事情越发出乎他的掌控，只能正面应对了。幸好游戏里可以屏蔽私聊和好友申请，要不然真的是烦死。在这方面，游戏世界可比现实世界爽多了。尹红妆依旧隐藏在茶摊里，当做普通的 NPC 小姐姐，给玩家们端茶倒水，进行茶艺表演。只是在顾正阳降临的一瞬间，他立刻放下了手里的东西，自然来了另外一个 NPC 女孩去接应。他直接向顾正阳迎来：“少侠，你怎么这么快回来了？难道有什么重要的事我没有说清楚吗？”尹红妆面容带着一丝焦急，茶园的事对他来说非常重要，现在顾正阳给了他一个希望，他就希望自己的寄托能落在实处。并没有，我已经解决了。顾正阳拿出了任务道具，交给尹红妆。尹红妆瞬间愣住，他娇俏的小嘴因为惊讶而微微张开，脸上梨窝被抚平，小小的脸上眼睛瞪得大大的，一时间就连头上银饰的吊坠都不再晃动，这小样子竟然有点异常的可爱。顾正阳还很少能在 NPC 的身上看见尹红妆这样生动的表情，不由得多看了几眼。这个 NPC 总是觉得怪怪的，看着更像个活人，而不是到处都是说着固定台词的道具人。要不是他确确实实在尹红妆这里接到了任务，他肯定以为尹红妆也是个玩家。少侠，您竟然这么快的就解决完任务了？尹红妆终于说出口了这句话，他的惊讶之情溢于言表，拿着顾正阳递过来的任务道具，甚至落下泪来。我终于能告慰祖父的在天之灵了，谢谢少侠，谢谢少侠。尹红妆吧嗒吧嗒的哭了起来，那笑着含泪的模样，看着顾正阳有些失神。别顾着哭了，任务奖励还没发呢。哭了好一会，尹红妆太发现自己的失态，他连忙扑哧一乐，笑道：“谢谢少侠，不好意思，我有点太激动了。您为我们九黎族做出了突出的贡献，以后您就是九黎族最亲密的朋友。而且我们茶园的私密茶将会为您打开交易栏，同时你在我这里买茶叶，我可以给您打5折。恭喜您完成了机缘任务花香小种，恭喜您和九黎族的关系晋升为亲密，恭喜您和尹商联盟结成友好关系，恭喜您以后遇见尹商联盟的概率增加至100%，恭喜您获得了尹商尹红妆的好感，您以后可以在尹商处购买5折茶叶，您以后可以在隐藏茶商处购买罕见稀有的茶叶品种。一连串的系统提示砸得顾正阳有点晕，他没想到这个任务难虽难，却有这么多的好处。尹商联盟这个东西，顾正阳只有在论坛里才看见过，好像是刷副本的时候，在刷死最后一个 BOSS 的时候，偶尔会有尹商联盟的商人出现，他们会出售晋级资源，还有时装道具等各种各样的好东西。唯一的缺点就是出现的几率太小了，刷上几天的副本都有可能遇不到他们。顾正阳只是做了一个尹商茶会的任务，竟然增加了100%遇见的概率，这也太幸运了。尹商的道具若是倒腾到交易行里，还能赚上一笔。那我现在就买些茶来看看。顾正阳发现尹红妆的头顶对他开放了一个交易表格，
打开来看，里面果然都是一些隐藏的高端茶叶品种，从红茶、绿茶、白茶、乌龙、普洱，应有尽有，价格却都很便宜，从1金币到100金币不等。当然，这些茶叶都只标注个什么提神醒脑、提升些许智力、灵力等功效，在游戏里好像没有具体标注有什么用处，不知道拿到现实里冲泡一下，会对精神力和意识海有没有什么作用。顾正阳想到这里，就每一样都买了一份，准备回头去跟爷爷喝几壶茶。老爷子爱茶如命，肯定会高兴的。1点点金币而已，不算什么。少侠慢走，欢迎下次光临。顾正阳转身离开，尹红妆却面露喜悦地反复看着手里的合同。有了这些东西，山上的茶园就能重新回到他们尹商联盟和他们洪家了，这可是他们生存的基石。这位少侠可真厉害，竟然这么快就帮我做完了这个任务，好帅气啊！因为答应了要和西门星灿交易低阶金创药的事，不对，是现实里的 B 级疗伤药的事，所以顾正阳还得准备一批低阶金创药。他回到交易商人处，直接从交易行花几个金币买了几十组，放在了空间背包里。这玩意真是便宜，要是卖到现实里，还算是一条稳定的来钱渠道。谁让他现在太穷了？进阶武者财富值掉得太快，几个亿财富值也是眨眼就掉光，他不得不为了钱而奔波，做游戏世界和现实世界的道爷啊。第152章，这俩人啥时候不对劲的？清晨，顾正阳从游戏里退出来，伸了伸手脚。新纪元的黑科技就是厉害，他在游戏里待了一晚上，精神上异常的放松，非常舒服。他从雷氏试炼塔里出来就没怎么休息过，这一晚上的回血让他整个人都变得神采奕奕的。练拳将身体活络开，顾正阳便开始了自己的日常生活。打开小仙女直播，同时吃饭。今天的食物是炙烤羚羊，一整只，不用问腻不腻，武者吃肉从来没错，可以从早吃到晚，从晚上吃到早。武者的铁胃能吸收消化一切吞下去的肉食，包括生熟都可以不计。感觉好几天都没有如此正常过了，顾正阳一时间有些感慨，还是这样悠闲的日子比较舒服。虽然小仙女的直播现在没什么好看的，她的网店已经断货许久了，但是吃饭的时候总得干点啥，习惯使然。等自己尝试过这批茶叶，就上架一批茶叶试试好了。野生小代言人也不能让他太闲了，毕竟昨晚上还带着殷莺莺的他去打副本，这算是给他的隐藏福利。一整只羊吃下去还是有点累的，顾正阳最终只吃了2个羊腿，其他部分放回了一个单独放在家里的行军背囊里，用来当冰箱用，回头拿出来再炖炖，肯定也不错。7点后，他招来了快递机器人，将100瓶气血丹直接打包送给了黎璎珞。昨晚上在游戏里答应过的，要给他的惊喜。他三哥有100粒，他也得有。反正这东西在顾正阳这里也不值钱，还有600多粒，也不值当卖，他自己也不吃，早晚也得送出去。其他的再给西门星灿100粒，剩下的可以给俱乐部里的几个签订仆从契约的当福利。像是蛮山高云峰等人，气血丹的效果对他们来说应该很好。自从去试炼塔后，他就跟杨卓老师请了假，今天也该去学校报道一下。当然大概率还是得请假上不成课，因为还要跟西门星灿约一下，商量 B 级疗伤药代理出售的事。他现在没太多时间耗费在学校的课堂上，学校对他来说有意义有价值的东西都在图书馆和一些老教授身上，他们的修炼进阶经验才是最宝贵的。他必须得去研究明白4阶以上该如何进阶和修炼，然后其他的就只能靠自己钻研。至于那些提炼气血的基础，他已经不需要，老师也已经教不了他了。叮铃铃，通讯器响了，打开一看，是蛮山。他们这几天一直都混在统领府的队伍里，在黑甲虫秘境里斩杀赤焰地龙，听说收入非常不错。老板，统领大人说这2日就将放开黑甲虫秘境，赤焰地龙杀的差不多了，您还需要过来吗？说起来，黑甲虫秘境里唯一让顾正阳感兴趣的就是那个深渊，可是深渊对他现在而言都是太危险的所在，稍不注意就是道陨深消，这事儿还是不急。至于赤焰地龙，蛮山他们这几日狂刷也就能赚个3-5个亿，自己还没想过要对那个钱动手。黑甲虫俱乐部要重组，还要签约一批武者，这些事都需要资金，顾正阳暂时不打算动他们赚来的钱。俱乐部的就是俱乐部的，自己使用当做日常运转基金，我就不去了。俱乐部那边你自己安排一下，有什么困难再来找我。再有，注意搜查一下你记下的几个俱乐部的资料，不要打草惊蛇。是的，老板。蛮山那边有了钱，还有统领府给背书，俱乐部的事非常好做，琐碎的日常顾正阳倒是不用管了。噔噔跑到顶楼打开门，这个跃层的房子暂时当成了他的大仓库，顾正阳将已经准备好的50组
共计5000瓶初级精创药摆在了里面。这么多东西，叫快递机器人就太麻烦了，回头还是让西门星灿自己派人来拿。收拾好这些东西，顾正阳就麻利的向学校跑去。刚一开学，他才上了1天课，实在有些不合适啊。快入秋了，风里有些冷气。顾正阳没有运转气血，运起合适的速度，节奏飞快地往学校奔跑。到了班上，萧军和周延章超柔在一起，正闹着呢。顾正阳上去就叠在他们仨身上，4个人笑闹一团。雷云龙这会也来了，他看见顾正阳在后面，立刻跑了过来，就站在旁边傻笑。萧军捏着娘娘腔，拐着音调道：“哎呀，雷大少爷，这是干啥呀？我们老大可喜欢女人，不喜欢你这样的。少来这里放电。顾班，你放心，你要是喜欢我，我这就去变成女人都乐意。”雷云龙拍着胸脯保证。顾正阳这一口气冲向了试炼塔100层，往前数几10年，雷家也没有这么厉害的。他要是真有个妹妹，肯定嫁给他。作为一个宿舍的，周岩可是知道雷云龙一直不服气顾正阳的，但是他们俩这才一起消失3天，怎么雷云龙就一脸崇拜？我靠，老大你给雷少爷灌啥迷魂药了？怎么回来跟变个人似的？别瞎说，我们只是出去一起玩了几天。他气喘吁吁坐起身，一口气跑到学校，又跟他们闹了一会，浑身热气腾腾的。这时，又一个青春靓丽、气喘吁吁的苗条身影从门口狂奔，直奔顾正阳，马尾便来回晃动着。他猛地扑向了顾正阳，直接抱了上去。顾班，正阳哥哥，我爱死你了！哈哈，谢谢你，谢谢你。你不知道我三哥今天早上看见那个快递，脸都变成什么颜色了？哈哈，笑死我了！哎呀，顾班，你太好了，太好了！雷云龙赶忙躲开，萧军、周岩也赶忙拉着张超让开。就见黎璎珞一脸通红，使劲的往顾正阳身上扑。喂喂，干嘛干嘛？注意一下，注意一下！顾正阳哭笑不得，不就是100粒气血丹吗？这大庭广众的直接扑过来，多我清白啊！000！关键时刻，上课铃终于响了。黎璎珞一脸不舍从顾正阳身上跳下来，这回才发现全班同学都在看着自己，连忙羞得要钻到地下，灰溜溜的跑到前排坐着去了。一时间，班上同学的目光齐齐扫在他和顾正阳的身上，情绪复杂莫名。这咋就感觉不太对劲呢？他俩啥时候勾搭上了？太快了吧！黎家那5个哥哥开学时候可是齐刷刷放过话的，谁敢碰他家小公主一个指头，追杀到天南海北。顾正阳咋就一副课就把黎璎珞弄怀里去了？不怕他5个哥哥的报复吗？第153章校长。顾正阳摸摸鼻子，嘿嘿的笑。女人啊，这种拦路虎真是讨厌。不过之前不理会黎璎珞是因为自己势单力薄，是真的不敢耽误人家。而且之前自己连下顿饭都不知道去哪里找，只能辛辛苦苦维持气血不掉落。黎家在当时的自己看来势力滔天，哪里敢去招惹？哪怕黎璎珞那么漂亮，还几次3番暗示明示对自己好，甚至知道自己家中事情后，还曾经想要暗中资助，都被顾正阳给拒绝了。他甚至连黎璎珞的电话都不敢接，就那样灰溜溜的辍了学，跑到黑甲虫秘境去卖烧烤去。从初次见面开始，黎璎珞对自己的意思就从来没有隐藏过，他心里都清楚。武者向来心中想法随意，任意横行，不管男女，一旦认准什么事，都得有个结果，哪里是几句话就能推开的。之前心神复杂，想得多些，不敢给黎璎珞任何回答，但是现在不同了。经历过试炼塔的事情后，他发现以前站在景云市这座城市的角度看待的所谓大家族大势力，其实也不过如此。他如今能和景云市的统领大人称兄道弟，还把雷家那么推崇的试炼塔推翻，黎家更是眼巴巴的想跟他扯上点什么关系，从来都不提黎璎珞和自己那点事的事。估计在他们内部已经乐于看待这种事的发生，自己还躲闪什么呢？如今拥有提线系统在身，他没那么容易死了，也没那么容易就落魄。之前担忧的那些事，全都因为实力的进步而化为乌有，干脆就放下心来正视黎璎珞的感情。他对黎璎珞的好感倒也没有那么强烈，却可以徐徐图之，不再避讳。该对他好就对他好，可以接触一下，开始发展。毕竟人家女孩子又不差，一直热着脸贴过来，总不好因为自己的原因给丢冷脸。最关键的是，黎璎珞在他没有系统傍身的时候，就已经开始对自己好。这样的女孩子可以不顾家庭出身来欣赏一个人，她的感情就该得到自己认真的回应。碰撞之后合不合适，那才是下一个话题。心思通透后，他才做下这些给礼物、给气血丹啊之类的决定。谁让他根本讨厌不起来人家女孩子嘛？那就将心比心，试试看喽。杨卓老师很快就来了，看见顾正阳，脸色一喜，直接向他招手，让他出来。怎么样，
你去雷家试炼塔了？到了几层？杨卓老师兴奋莫名，哪怕是已经入校当了老师，但是凡知道雷家试炼塔之事的武者，又哪有几人真的能平静对待这种事？每10年才一次，一次才2个外星人，多难得呀！要不是雷云龙因这事跟他请假，他还不知道雷云龙是联邦雷家分支，也不知道雷家试炼塔之事。顾正阳只是腼腆笑笑，说还不错，雷家比较满意。杨卓连忙笑道：这么好？雷家家主那个人脾气暴躁，特别难以相处，能让他满意，想必你们的成绩非常不错了。真棒！顾正阳想到那个憨厚的汉子，那天对他自己大哥和家里长老还挺爽快的，对自己还笑盈盈的，没感觉凶悍。他挠挠头，还好吧？雷彪家主挺温柔的。温柔？杨卓想到那个说话跟打雷似的雷氏家主，真不知道顾正阳这个词是从哪里形容出来的。不过老师，我可能以后得长期不在校了，我跟您请个长假行不行？我现在的情况不适合在学校里浪费时间。顾正阳直截了当地说，他打算若是老师不同意，就直接去找校长，校长再不同意，就干脆找统领大人出面。他需要学校里的支援，却不能将时间全都浪费在这儿。我来找你就是因为这个事。校长今天早上直接给我打的电话，让你一会去他办公室一趟，而且以后课堂上你可以不用来了，保留学籍。可是学校需要你的时候，你要出面。杨卓正色道，他今天叫顾正阳出来可不是为了聊八卦，他只觉得校长这命令不太一般，这才严肃起来。我执教这么久，也见过几个被学校另外对待的学生，我的大班长未来可期，有什么事直接跟老师说，能帮上的一定帮。杨卓用力拍拍顾正阳的肩膀，脸上露出喜色。学校肯定知道他不知道的有关顾正阳的事，作为老师，他与有荣焉。杨卓老师多虑了，我会努力的。校长办公室在顶楼，顾正阳3步2步就来到这里，轻轻敲门。说起来，锦云市的武校校长一直都是由副校长在明面上，真正校长从来没露过面。顾正阳一直都不记得真正的锦云市武校校长是谁，所以这次事情能够惊动校长，顾正阳还是很诧异的。请进。一个声音响起，顾正阳推门而入，看见里面戴着老花镜的男子，突然愣住。您是校长？那人手里拿着一个操作平板，没好气地瞪了他一眼。门关上，赶紧给我滚进来！将我重力士糟蹋成那个样子，现在还来问我？顾正阳心里吐槽，就那个破重力士才11倍重力，就给开了几分钟。我2阶巅峰时候修炼了几分钟，还不如赤焰巨蜥给我甩几下尾巴。不过脸上老老实实，毕竟重力士在一开始确实帮助最大，他的学分啊都耗费在那上面了。100层。老花眼校长的眼镜滑落，眼睛从上面往外看他，眼神真不咋好。顾正阳知道他问什么呢，老老实实的回答。这老头真不老实，明明这么好的校长办公室不待，天天捧着茶水在重力室门口看门。谁知道你是本校正校长啊？真不正经。好啊，好啊，后生可畏。老杨头跟我说的时候，我还不敢相信。不错不错。校长一点头，老花眼就掉了下来，连着后面的链子，看来也习惯了。那能不能给我提高几10倍的重力？我去重力室在。顾正阳刚一开口就被老头打断。没门。你现在几阶了？有没有4阶？还好吧。4阶中段。真4阶了？老头手里的眼镜又栽了，满脸惊讶，仿佛在看一只怪物。明明上次去重力室的时候，这小伙才2阶巅峰啊，怎么一下子蹿上了2个半大阶梯？这是假的吧？第154章，比赛能奖励零能值。不对，4阶中段。这小子直接从2阶巅峰跨到了4阶中段。现在学校里和他同级的学生里，最高的就是雷云龙了。入试炼塔之前，记得也是2阶巅峰。其他同学普遍都在1阶入门和1阶中段徘徊，到了2阶的屈指可数。因为这里是武校啊，过了2阶都可以毕业了。武者从武校里学的是基础和如何修炼，只有3年的时间，他们都高2了，明年要是晋级2阶都可以毕业的。这孩子简直就是怪物。校长，你不要这个眼神看着我，挺可怕的。哼，你以后禁止入重力室。我的重力室就是为了2阶以内的学生准备的，耗能太大，你进去太赔。凭啥呀？我也是武校学生，我有学分。就凭我是校长，怎么地？你有理，你说的都对，你就不舍得给我资源？哼！看着顾正阳翻白眼，老校长叹了口气。锦云市武校的重力室是需要灵能支撑的，这东西不太好弄，只有每年联邦拨款或者武校自己去想办法淘弄奖励。我们锦云市年年武校大比不上不下，在东联邦上百所各大高校里，年年落到后50，
所以每年都是有定额的，只有1000多方。你那天开到11倍，一下子耗了一半，我总得给其他学生留点。灵能？灵能是什么？顾正阳立刻想到了他进阶4阶之后，系统更新的面板上多了一个灵能值的选项。当时因为在雷氏试炼塔里刷守塔灵，那些灵体飘入身体就会增加灵能，一共就获取了300点。他在升级4阶中段的时候，眨眼间就将意识海开发到了 3%， 且后面没有加号，灵能值就消耗光了。这就代表着他根本无法用财富值去增加灵能点，只能用财富值将灵能点转换成意识海开发度。灵能点这东西果然有问题。校长示意顾正阳坐下，慢条斯理地从自己的大茶杯里开始泡茶。他道：我不知道你是怎么获取机缘进阶的，但是显然你的基础知识还非常匮乏。我可以给你讲解一下。武者拢共9个阶段，按3个一组，为前中后3个阶段。第一个阶段算是初级阶段，只需要培养气血就可以稳定升级，所以许多人哪怕是只吃气血灵石都可以步入3阶。但是一旦3阶巅峰一过，进入4阶就该开启意识海，这时气血已经无法满足需求，就换成了灵能。从3阶以后，灵能的作用就越来越大。一旦过了6阶，灵能和气血将会交融淬炼，形成一种新的势，才可踏入6阶，直奔9阶到无敌。气血、灵能，这就是武者所需的3个阶段的能量。灵能是作用于意识海之内的能量，可以产自意识海，扩充意识海，却不可以直接以气血转化。其实雷氏试炼塔最珍贵的地方就是每一层的守塔灵，积散后守塔灵都将给试炼者输入一定量的灵能，所以试炼塔只开放给3阶巅峰以下的武者，因为只是开发中段武者路而研制的法器，过了4阶，试炼塔那些灵能就不太管用，只有3阶巅峰以内吸收的灵能才能在4阶晋级的时候派上大用处。灵能是一种无形能量，却能被储存在许多强大灵兽的脑核和魂晶之中。以4品灵兽的魂晶为量，一枚4品灵兽的魂晶蕴含灵能就被称之为1方。那我所获得的300点灵能是不是就是300方？很有可能。那也太可怕了，100方灵能值才可以开启 1% 的意识海，想要进入4阶巅峰，我对灵能值的需求还要多得多，最起码10000方。那我要去哪里才能获取灵能？顾正阳有些妈了，真是日了狗，晋级4阶巅峰需要这么麻烦吗？猎杀魔灵或者灵兽，魔灵的功能方式和人类不同，它们主要就是以灵能功能。每只4阶巅峰的魔灵都能提炼出1/10方的灵能值，而且它们全靠灵能供给，灵能精纯度很高。魔灵的等级越高，灵能值越高。怎么样，是不是很心动？顾正阳翻了翻白眼，死老头坏得很。4阶以上的魔灵魔兽要是那么好找，你能舍不得给我开中立士？再说巅峰才能提炼1/10灵能值，他现在只有中段，怎么和4阶巅峰魔灵拼？是不是觉得4阶的魔灵不好找？其实不是的，深渊之中有的是，只是不到4阶，你敢去深渊？顾正阳继续沉默。废话，我现在去深渊干什么？找死吗？连统领都只敢躲着封锁秘境的地方，我干嘛去随便溜达？这时校长老头笑眯眯地露出了真面目，诱导道：但是现在有一个机会摆在你面前，你只要代表咱们学校去参加东联邦高校大赛，个人比赛第1名的奖励灵能就足有1000方，还会有一次随军深渊探索名额，在联邦军保护下进入深渊狩猎，到时你能猎到多少魔灵，全靠你的本事，还非常安全。而你要是再将校队带入前10名，奖励的灵能我私人分你一半。第10名的校团体奖励就有3000方，第1名更是能有3万方。灵能值我可以免费给你化作重力式能源，不收你耗损和学分，你看如何？老校长终于说出了自己的目的，笑眯眯的，像是指正在构画坏事的狐狸。不就是让我去参加东联邦高校大赛吗？我懂，我去。顾正阳无奈，这老头太绕弯子了，直接说啊，有15000的灵能值摆在前面诱惑我，我怎么可能不去？15000足够升到4阶巅峰，甚至冲击一下5阶了，这可是个非常好的机会。当然，前提是赢得第1名。全东联邦的高校大赛听起来还挺不赖。老狐狸收起尾巴，就又变得笑眯眯的道：我就知道你不会拒绝。比赛时间是今年年末12月底，还有3个月。队友和时间上你都可以自行处置，有什么需要帮助的，校方一定帮你。当然，你也可以让校方帮你选队友，你在比赛前对他们进行集训，一切以你的需求为主导。顾正阳连忙道：那能给我开重力士吗？老校长立刻板着脸：不行。顾正阳连重力都不给开，真小气，这还叫以我需求为主导？老滑头，
第155章管理俱乐部。出了教室后，顾正阳直接奔向了图书馆。在和老校长一番亲切友好的聊天之后，他已经获得了图书馆除机密之外的全部查阅权利，当然是不耗费学分的。武大的学分权限在老校长这里不过是一句话的事，图书馆消耗积分又很有限，倒也没必要在这上面苛责顾正阳。当然，前提是他不可以将书借出去，一旦借出去，还是要学分来抵押。他需要恶补对武者修行上的知识，外加深对这个世界的了解。秘境和深渊，人族和魔族，世界上的未知之事，他都需要了解。成长的过快，就这点不好，补课就得补得令人头疼。打开一摞书籍，顾正阳便开始搜寻对自己有用的知识，一看就投入起来。而当他一本书翻完，才发现自己4阶之后对阅读的理解和思维的想法竟然异常敏捷，这应该就是灵能的作用吧。他隐约可以感觉到，在灵能作用下，他吸收的这些知识迅速地被消化着，记录在脑海里。黑甲虫俱乐部，蛮山的那家打杂会，他们什么时候把这里买走的？统领府管过这事吗？南市街俱乐部社区内，原本属于猎犬俱乐部的门面正在装修，里面叮叮当当的传来了装修工人的捶砸声。门口的防尘布上面写着黑甲虫俱乐部装修新址。马路对面，刀锋俱乐部的管义飞捻了捻脚下的烟头，背着手，瘦长的身子，穿着一身猎装，他的眼睛一大一小，满脸不解的道：他和汪仙腾虽然关系不是特别好，但是也一起参加过几次活动，还算熟悉。前几天汪仙腾不声不响的跑了，两个俱乐部之间一笔欠了2、3年的毛皮债还没还，他还四处问过，却什么都查不到。这才短短1个礼拜，黑甲虫俱乐部就开始把刀锋俱乐部的店面盘下来挂牌装修了。他们哪来的钱啊？蛮山那家伙自己还老上周围俱乐部里打工去呢，这一翻身连猎犬俱乐部的门面都给收了。老大，这事儿我咋能知道？不过我记得1个礼拜前黑甲虫俱乐部被人给拆了，现在也在修。查查看看蛮山怎么了，突然发达了。哼，蛮山这小子走狗屎运了。老大，黑甲虫秘境那边统领府终于释放名额了，咱们捞到3辆车的资格，明天就可以进去了。只有3个，其他俱乐部呢？咱家最少。这次统领府都要肥成什么样了，还扣那个名额？再不给开放黑甲虫秘境，咱们都要饿死了。去吧，叫俱乐部前3名车队的战斗力进去。管一飞吐了口水，一大一小的2个眼睛显得更难看了。再不进去捞一笔，等彻底开放了，赤焰地龙一撤，他还能吃到个毛啊！施工围部内，蛮山和高云飞都在。猎犬俱乐部一共3层，并没有经历过战斗，是好好的。只需要1楼拆掉一些装饰，重新装扮一下，工程量只有几天。不像黑甲虫那边，楼板都被拆破了，现在的大改估计没有半年用不上了。像蛮山他们现在正在新址里面办公，老板的意思是这些钱都给咱们投资俱乐部里面。高云飞盯着蛮山的通讯器，满脸的不解。通讯器已经被弹开，上面黑甲虫俱乐部公共账户里面显示着6亿9千万联邦币，这些都是这几天他们在黑甲虫秘境里狩猎赤焰地龙贩卖后的结果，都是统领府给结过账的税后纯利润。因为和顾正阳签订过仆从契约的原因，他虽说从心眼里绝不会被叛顾正阳，甚至可以将性命都给他，但是生而为人，在这么大金额的资金面前被全盘信任的感觉，实在是有些难以置信。对，我对经营上实在是没有什么能力，你来看看咱们要怎么扩张一下。老板的要求我也跟你说过，以后俱乐部咱们2个说的算，且以你的想法为主要参考。老板说让我出去跑事就行了。蛮山边说边松口气，经营俱乐部这可是个苦差事，高云峰倒是个脑子好使的，要不然他可怎么办？老板那边倒是撂挑子了，撂给他的呀。他只会带人去到处打杂工，赚个20、30万的还可以，移动几个亿他就蒙圈了。我想想，既然已经有了这么多钱，必须将俱乐部搞大点了。之前我认识一些人，先挖过来吧。再说可以考虑一下升级一下俱乐部的战备车辆等等，还有许多关系需要打点。幸好统领府跟老板关系默契，我们省了许多麻烦。我们拿到这些钱也不能只花不赚，武者俱乐部能够赚钱的就这么几个行业：护送、秘境、狩猎、委托。高云飞拿出一张板子，在板子上写写画画，蛮山就一个劲在旁边点头，看着他写的什么也不清楚。反正听说高云飞的父亲是个很厉害的老家族老企业的管家，但是因为那个家族出现重大失误被灭掉，他就跑了出来。老父亲后来也死了，他就来到景云市和娄小凤、聂威龙组了个武者小队，在各大俱乐部之中接任务打工为生。他为人聪明，一直都是小组中的主脑人物，哪怕是从小跟父亲耳濡目染，在管理方面也比自己强，所以交给他应该没问题，自己跟着跑事儿就行了。铃，午休铃声响起，图书馆里
都能听得很清楚。顾正阳伸了个懒腰，将面前如人一样高的书全都搬了下来。一上午的阅读让他脑子极度兴奋，眼神金光四射，半晌才平稳下来。到此为止，他将6阶之前所有资讯全都阅读完了。至于6阶以上高级武者的详细资料，图书馆里也没有相应的讯息，都掌控在拥有9阶武者的大家族和大势力之中。高阶武者涉及的一切消息都是每个家族的机密，自然很少有摆在学校图书馆里的。等到了6阶，去统领府和校长那边搜刮搜刮。今天就暂时看到这里吧。顾正阳满意的拍拍自己的行军背囊，里面放着他昨晚上从游戏里提取的茶叶。这些天没去过爷爷奶奶家了，午饭时间了，一会去奶奶家蹭个饭，顺便饭后跟爷爷喝杯茶，美滋滋。第156章。释然。午后，奶奶已经打开了窗户，让炙烤羚羊的肉味散散。阳光从客厅的西面大玻璃窗外落下来，茶桌上摆着几样精致的小点心，有圆滚滚的清嫩的咸蛋黄青团，还有层层叠叠的云片糕。只可惜小点心好吃，却吃不多，老人家一人吃了一个就吃饱了。咕噜噜，爷爷手持巴掌大的红色紫砂壶正在倒水，雾气蒸腾起来。爷爷眯着眼，茶香一出的一刻，瞬间瞪圆了眼睛。嚯，好香，很正宗的红茶香气啊！老人家喜欢用紫砂壶冲红茶，用玻璃制的公道杯，他就喜欢这种透明的茶汤在公道杯里打旋的感觉。透亮的颜色给这茶汤更添了几分韵味。茶汤也够明亮，一点都不浑浊。快尝尝！好家伙，太香了！这香气很内敛，很小家碧玉的感觉啊，还带着一丝丝花香，肯定种在环境特别好的高山上，比起上次老邢拿来的还要好。不错，这茶叫什么名字？没想到你小子还能淘到点好茶来。很贵吧？顾正阳就是坐在旁边笑，看着爷爷喝茶喝得高兴，比他自己喝开心多了。当时做这个任务，更多的就是觉得应该让爷爷也尝尝现实里不可能存在的茶。这回终于尽到了孝心，心里就非常舒坦了。不贵，您老拿来当口凉茶就行。我这里还有10几包，都写着名字，回头您挨个尝尝，看看喜欢哪个，我以后再给你买去，很好买的。放心。好好好。惨了，喝完你给的这些茶，其他的我怎么下得了口？那就不喝其他的茶了。你小子这是想把爷爷胃口养刁？对了，这几天上课去怎么样？老头还不知道顾正阳现在已经有了多大能耐，只知道之前老邢说过要帮忙，担心顾正阳给人家添麻烦。一开始确实是邢家帮忙来着，但是顾正阳成长得太快了，邢家是插不上手了。邢老人还不错，邢大春那小子也挺好玩。虽说以前一直看不上自己，却打不过自己，老是拧着一股子性子，但是现在越来越咸鱼了，已经彻底接受了他不如自己的这个现实，算是和黎璎珞一样自己少有的好友之一。这一家人虽然没帮上大忙，却也是少有愿意在自己最开始伸出手的人，顾正阳一就心存感激和好感。上学的是挺好的，这方面爷爷你就不用担心了。对了，您跟邢老关系那么好，为什么我爸妈当年没在邢家混个差事？一想到父母的死，顾正阳心里就扎了根刺一样难受，却从没和爷爷提及过，因为他知道老人家只会更难过。可是现在他成长了太多了，许多事情也因为成长而看得更加宽广。可就是有时候会想，邢家在锦云城算是数得上的家族了，父母在那边既然有点关系，为何当初不在邢家找个差事？或许以后也不至于卷到厮杀者俱乐部事情里去。老邢才从踏荒军团退下来3个月，我都不知道他还能活着再见面。再说小辈有小辈发展，你父亲不想彻底牵在哪个势力下，这才成为散人武者。自由代表着风险和没有依仗，所以孩子不要怨恨什么，都是散人武者的命。邢家人不错，早些年就透露过可以给我们这些老队员后代工作的事，可是谁想走在别人家的影子里？你说是吧？顾正阳听着爷爷说话，望向他银白色的发丝被阳光照射过的地方，有些许灰尘在跳跃。父亲的脸和爷爷的脸逐渐合并，顾正阳心中对邢家曾有过的些许疑虑突然解脱开来。父母的过世，他曾怨恨过任何可以怨恨的人，包括后来邢老说帮自己的忙，他都有过怨恨。为什么当初没有帮我的父母？所以夹带着对邢大春有时候也有些迁怒。人都是这样，面对自己的事情总是充满了无法控制的思绪。但是这一刻，他将这些全都释然了。人之所以为人，不就是因为有了思维和想法？这种没脑子的事怎么会怨到别人？这是父母的选择，是父母的人生路。他们若是选择在邢家奔走，虽说或许能免于之前的死亡，但是却冠上了邢家走徒之名，他甚至就成了邢家家生子。所以好多事情不能在事发之后再去描补仇恨，
自己曾有的这种想法真是愚蠢，不如爷爷通透。是啊，谁能从后往前看呢？我爸那性子也是倔，估计就算邢老给他安排去踏荒军团，他都不去。想开后的顾正阳心中彻底没了怨念，这一刻对邢大春都没那么烦了。他只想好好和你妈妈过小日子。其实不是意外的话，你们的生活虽然不富裕，却少有的幸福，金钱和权力也买不到的那种幸福。爷爷说的在理。顾正阳笑眯眯点头，奶奶全程在旁边喝着茶看着，脸上没什么表情，也没说话。提及儿子和儿媳妇，只是带着淡淡的忧伤。可是当他看向顾正阳的时候，还是笑了笑，捏了块云片糕吃下，甜滋滋的味道入口即化，老太太脸上的皱纹都舒展了开来。一年多了，再大的痛苦和哀伤都走出了许多。他还要望着自己的小孙子以后娶媳妇生孩子呢，到老这把老骨头也不知道能不能帮忙带带孩子。想到这里，他突然开口：小杨啊，你都成年了，找没找女朋友啊？啊，上次老邢来好像说过，他孙子说他们班上一个女孩子对你很有好感啊，要不要哪天带到家里来，让奶奶看看？爷爷端起茶杯的手停了下来，一脸八卦的看着顾正阳。哟呵，我孙子都开始搞对象了，这可是个好事啊！顾正阳瞬间语塞，谈啥女朋友？只不过有好感就要谈朋友吗？谈朋友太耽误事，目前状况就很好。顾正阳立刻起立，笑着道：那个，我下午还有点事，爷爷奶奶你们先慢慢喝着哈，回头再来看你们。说完落荒而逃。二老哈哈大笑，还是小孩子，脸皮嫩哦。第157章画大饼。锦云市西兴城城郊主干道上，这里原本是一片露天矿区，地表都是些裸露的黑色碳渍脏污，但是由于矿产被挖掘接近枯竭，采矿事业停止了将近50年，现在早已经开始生长起了绿色植被，在地表覆盖上了薄薄一层。厚重的披着绿皮的大卡车从这里压过，地面上流出了星星点点的绿色虫血。因为在这里还有锦云市第二处，也是最重要的一处秘境，名为红云沙漠。锦云市名字的来源本就因为这座秘境，可是因为里面环境太差，同等级秘境材料更好更舒适的比比皆是，本市之外的武者来的少了，这附近就慢慢变得人烟稀少起来，反而黑甲虫秘境成了锦云市的主打秘境，这里已经只有附近的人才知道。西兴城地处偏僻，也靠近地表高山干枯区，需要从市中心开车1个小时40多分钟才到达，这对一座小城来说就是边界。红云沙漠秘境里的危险性很高，最低准入武者等级为3阶，乃是纯粹的中阶武者地图，所以周围没有居民区，也没有什么特产可以卖给普通人，大多数都是武者才往这里过来。当然这里还有一个东西便宜，那就是地皮。没有居民，还有大量武者，这里就到处充斥着酒店、物资店、各种加工工厂，商贸活动很频繁，就连西门家最重要的一处工厂都位于这里。西门星灿不在外面跑的时候就一直泡在这儿，这里安保可以做得很好，还能很快消耗掉一些制药废弃物。总之，顾正阳被西门星灿的车子接到这里的时候是有点懵的。他虽然是本地人，却从来都没有来过这里，可见这里的偏僻。他看了看不远处的秘境广场上面属于西云沙漠的巨大光门，又看了眼西门家的工厂大门，真近啊！果然是有钱家族，实力非凡，说在秘境旁边建工厂就建工厂，哪怕是红云沙漠已经落寞，那也是个终极秘境。顾少爷，这边请。西门星灿的助理身穿西装的李子华连忙下车拉开门，笑着邀请顾正阳下车。厂区西门制药的工厂外表与其他制药工厂没有什么区别，蓝白色的干净整洁的车间彼此相接，时而有一队队穿着全身防军服的工作人员穿梭，还有一辆辆运输车辆停在附近。侧面一处精致的小楼里，整个楼都被圈在安全线内，和周围的其他建筑间隔至少500米，上面挂着3个大字：实验室。顾正阳就是在这里下的车，被李子华引着上了3楼一处办公室。办公室内，西门星灿看着端端正正坐在沙发上的西门佳怡，满脸无奈。他紧张的面色通红，手放在膝盖上，伸得像是僵尸爪子。听说西门星灿下午约了顾正阳来，他从一早上就开始期待，到现在已经坐在这里静等了一整天。妹子，你这样显得特别刻意。西门星灿神情复杂，妹妹的自闭症让他在现实里很难和人交流沟通，在游戏里，恶女阿珂虽然牛逼的不行，但那都是假象，他不能一直活在游戏里。而现实里，现在唯一能引起他注意力的外人就是顾正阳了。不对，是在2个世界里，只有顾正阳。西门佳怡回答西门星灿的只有沉默。咚咚咚，敲门声响起，顾正阳的身影出现在门外。疼！西门佳怡瞬间站起了身，同手同脚的
往角落里躲去。阿珂好。顾正阳笑着打招呼，看着他紧张的样子好好玩，感觉脸红烧的头顶都要冒烟了。西门佳怡脸颊再次滴血一般红。西门星灿一把走过来，拉着顾正阳离西门佳怡远一点。你别跟我妹妹说话，她在旁边躲着就行。来，说正事吧。等顾正阳走过去了，西门佳怡才小声的呼了口气，拍了拍胸口，坐回了距离人群最远的沙发角落里，两只眼睛晶亮晶亮的，远远打量着顾正阳，露出好奇的神色。他只要脱离开自己的房间，就会觉得特别难受，仿佛世界上所有视线都在自己身上一般，身体依旧异常僵硬，仿佛有人一直在盯着他看一样，别扭的不行。许多天前跟顾正阳说话的那股勇气，因为时隔太久又没了。但是在顾正阳面前，他却有一种异样的轻松感，仿佛他在的空间里，这些视线和注视全都被他吸引过去，就不会看向他，他就能轻松地躲在他所在区域里呼吸。这种轻松自在的安全感，是他能一直追随顾正阳所在角落的根本。例如这一刻，顾正阳进来后，他虽然身体紧张一些，精神上却无比的放松。这种放松让他无限贪婪地吸纳着，痴迷不已。西门星灿拿起顾正阳取出的几个小药瓶，道：你的 B 级疗伤药由我们出货渠道进行铺货，这都没问题。但是你要给我更高级的研究样本，成本价随你研究。顾正阳推了推另外一个小瓶，那是中级金创药，低级可以按照 B 级疗伤药来算，中级应该可以评为 A 级了。至于高级和特级，顾正阳没拿出来，那都是可以瞬间治疗魔灵之伤的药，不好定价，也不适合出现在市场上，而且需要自己的生活职业里按照配方进行制作，不像是低级和中级直接去系统商店搬运就成。他只想当搬运工，懒得当工人。扣掉渠道运输费用，利润你7我3。西门星灿不爱管帮忙卖货这事，但是他缠顾正阳的药品配方，只能答应。82，直接大额订单，先订后发货，条件太苛刻了。我可以去武者公会直接挂卖，20%的抽成，武者公会很愿意。出货量太大，你能做得过来吗？配方给我，成本归我，给你分30%利润，我们直接用工厂生产。我当然想这样，我也不想自己制药，可是真没配方。西门星灿，顾正阳当然只想拿钱不想干活，要是能在现实里找到配方，他只领钱那更爽了。突然他想了想，笑眯眯地给西门星灿画了个大饼。我可以答应你一件事，只要你研制出配方，能够批量生产药品，我就授权。而且只要你包了所有麻烦，我只领分成的话，可以只收1半钱。我还会给你其他数不胜数的研究样品，包你研究个够。只要成功，随便你们西门制药发行销售，就按照1半利润作为授权费给我就行。但是在没研制成之前，需要我自己生产，你们来销售，那我只能分你2成利润。西门星灿的眼神逐渐充满色彩，他毕生追求就是研制药品配方，现成的药往前推药方，这是他最爱的研究，没有之一。顾正阳拿出的成药效果都非常棒，要是能研究出来，比什么都好玩。成交。第158章，我想进去看看。滴滴滴滴。正在西门星灿软磨硬泡的让顾正阳再留下几个新药交给他研究的时候，突然从窗外传来了连续不断的救护警报声音，可以听得出是数量很多的救护车在往这边赶。子华，外面怎么了？西门星灿对外喊了一声。少爷稍等，我去问问。还莫等李子华打电话问，就已经接到了其他手下的消息。他接了电话后，连忙敲门进来道：少爷，是红云秘境出了事故，好像是有人在里面秘密试验新型新物，打穿了沙漠巨蟹的地下洞窟，沙漠巨蟹动乱，将大量的武者刺死刺伤，现在里面一片混乱，在红云沙漠里面试验武器。顾正阳想到了在黑甲虫秘境里面试验的龙动乱的景象，眉头皱起。怎么可以在秘境里乱搞？每个秘境都紧挨深渊，深渊之中不知道能钻出什么东西来，这不是胡闹吗？万一再闹出魔灵过境来，景云是到了终极武者这个阶层，就可以直接断层了。到时候可以想象杨统领的什么表情？不对，现在都可以想象到杨统领是什么状态，估计都要气炸了。肯定是新武制器公司像建东那老鬼在乱搞。西门星灿皱起眉头，他家工厂就在这附近，要是秘境之门有什么3长2短，首当其冲的损失就是他们西门家。这可是家族根基，没有了制药厂，他们还叫什么制药家族？向建东。顾正阳好像听阿珂说过一句，他看向角落里的西门佳怡，他明明没有看这边，但是在顾正阳的目光扫过去的时候，突然眼睛都不眨一下的紧张起来。你之前还在游戏里 PK 过他儿子向康，叫什么？陌上花开蝴蝶剑。西门星灿道：原来是他，走吧，我们去看看。
一想到那个被他打的装备掉一地的主，顾正阳突然对这事儿感兴趣了。红云沙漠巨大的光门散发着淡淡的白色光晕，巨大的秘境广场上现在排满了救护车，一辆辆的乱中有序的在室内武者、急救医院和秘境广场上来回穿行。西门制药也很快就地拉来了一大卡车的紧急救援药品进行成本价销售，身后也拉开了巨大的白色条幅，醒目又严肃，争取在最快的时间里延长重伤患者的重症时间，争取急救时间。统领府的护卫军已经最先到达，将周围以最高军事戒备戒严起来，一切闲杂人等都被隔离出来。身体健全的武者都在帮忙搭救伤员，光门内不停的有人在来回穿梭，红云沙漠秘境罕见的忙碌起来。杨国卫背着白色的兔毛挎包，站在一辆军事重卡车顶，严肃地望着秘境方向，眉头紧蹙。他的下方不时有人来传递消息，获取他的命令指示。锦云市一共就这2个秘境，好不容易黑甲虫秘境被他调理好了，又崩了一个。这次里面情况还不容乐观，外面也乱成一团糟，他必须得先将外面调控好，才可以进去看看。现在到底什么情况，他还不清楚。该死的新武志气，要是引起深渊动乱，他第一个就将他们的志气长点了放烟花。这次一定要让他们好看。这时，第9大队队长徐凯旋从车下面喊道：“统领大人，顾少爷来了，说要见你。”能在统领府被称之为顾少爷的，只有现在的杨国卫面前的红人顾正阳。我亲爱的顾老弟，他怎么在这儿？让他进来。杨国卫面色突然变得一喜。顾正阳前些日子在雷氏试炼塔一举突破了4阶中段，在他心里的重量就又添了几分，加上他诸多神奇之处，经过他们多次推演，可以肯定他不只是一个人，肯定有一支古老又神秘的力量在辅助他。所以现在顾正阳代表的不是一个人，是一个强大神秘的隐藏实力，还是比较友善的那种。那支神秘力量乐于推出顾正阳在世间行走，杨国卫自然也乐于和他结下善缘。从治愈魔灵之伤到空间挎包，又到这次他能买到气血丹，每次都是有利益上的好处。他眼睛只要不瞎，就能看得出顾正阳身上的价值。大哥，说话间，顾正阳已经被放行，他身旁跟着西门星灿和紧紧抓着他衣角的西门佳怡，3人快速来到了车下。上来说话。杨国卫站在车上是为了放眼广场，纵观全局，顾正阳3人都是武者，轻松一跃就上了车顶。西门星灿却被顾正阳的称呼搞得一愣，他若不是西门家少主，这会儿统领府戒严，他根本无法靠近广场。顾正阳刚才却在称呼统领什么？大哥，他什么时候跟杨国卫统领成了兄弟了？叫得这么亲热。你们是？西门制药西门星灿见过统领大人，这是我妹妹西门佳怡。刚才我们和顾正阳正在一起聊天，就都过来了。西门星灿连忙拉着西门佳怡施礼。杨国卫点点头，脸上带了一丝笑意。西门家这次的救援活动做得很好，很及时，不愧是急救先锋。要不是你们，许多人都等不到出了这片广场就死了。急救先锋是西门制药厂的广告语。西门星灿含笑点点头，应下这个夸奖。这都是真金白银的支持，价格不菲，当然值得统领大人夸赞一下。顾正阳问道：“大哥，到底出了什么事？怎么突然死伤这么多武者？”杨国卫面容冷了下来，哼，有人在红云沙漠放了一颗钻地龙江潭，直接将沙漠中心的鹤岩巨蟹蟹后给捅死了。现在鹤岩巨蟹没了蟹后的统领从沙漠的各个地方钻出来，见人就杀，单只实力可挡3阶武者，个头高达3米往上的鹤岩巨蟹啊，平日里很难见到，现在红云沙漠里爬的到处都是。我锦云市的中层武者差点被一窝端。西门星灿连忙道：“钻地龙江弹，那么大威力吗？新武公司做出来了？你也知道是向家做的？”哼，向建东这个老不死的，今天要是让我抓住把柄，我把他们新武公司直接点了放烟花。顾正阳望着那巨大的光门，跃跃欲试道：“大哥，给我写个条子，我想进去看看。”第159章历练开始。红云秘境情况不同于上次黑甲虫秘境，杨国卫现在分身无数，不想让顾正阳冒险。他皱眉摇头：“你自己进去实在有些危险。”我不同意。顾正阳道：“没关系，我就在秘境之门旁边看看，而且我也有一些人在，可以帮忙。就你之前丢到黑甲虫那几只2、3阶的武者。”顾正阳。杨国卫有些轻蔑地挑了挑眉毛，蛮山之流，不过3阶，他们本身都没资格来红云秘境。上次放他们进去刮油水，还真没想到让他们刮走一层。但是这次红云沙漠里面危险很大，不只是鹤岩巨蝎，还有很多来自于中高阶武者的威胁。黑甲虫秘境那几个人，他们不配。想了想，也不忍顾正阳失望。杨国卫本来也要进去，就道：“等我半个小时，
你要是真想历练你的人，也可以带着，只是要保证他们安全。我这边分身无数，肯定无法照顾你们。这边统筹过后，我们一起进入。西门家的，你们也想进去？好，谢谢大哥。顾正阳连忙取出通讯器，开始联络蛮山，让他和高云峰、楼凤还有聂威龙赶紧过来。想了想，他又给雷云龙和黎涛也发了个消息。至于他们来不来，怎么来，那就看他们的。怕危险还是想要历练，这是武者个人选择。顾正阳只是帮他们找个机会。西门星灿听了杨国卫的话，连连摇头，笑道：“我在外面等待诸位凯旋归来，我只不过一个科研人员，哪里敢面对秘境里面的打打杀杀？统领大人见笑了。”西门星灿才不去呢，先不说里面乱成什么样了，就算是有什么好处，他也不会亲自去。再说红云沙漠都这么久了，里面出产什么材料他门清，根本没有太多油水，不划算，死也不去。一扭头就见西门佳怡眼巴巴地望着自己。西门星灿一咬牙，还是扭头，不可能的，这丫头可是西门家上下的大宝贝，更是连根毛都不能掉，想都别想，肯定不会让她去。20分钟之后，一辆写着黑甲虫俱乐部的车子停在了广场外。蛮山、高云峰、聂威龙、娄小凤从车子上跳下来。蛮山背着顾正阳送给他的行军背囊，很快就找到了顾正阳，跟他会合。同时，雷家和黎家的车子也到了。黎涛和雷云龙找了一会，却没找到顾正阳。他们各自带了2个4阶巅峰的护法，还有10个4阶初段武者，算是给杨国卫带来的支援力量，顺便保护他们入秘境试炼。顾正阳听他们带了人来后，主动没继续和他们凑堆，他们自家出人更好，要是真的缺胳膊断腿，他也很难和对方家族交代。这些人的到来，还是让杨国卫心头微微一轻。现在护卫军团忙得不可开交，哪怕这些人进去不能帮忙救人，只是多杀几只鹤岩巨蝎也是帮助。杨国卫看了眼外面，经过最初的慌乱，秘境广场上已经组建了临时治疗点，医生和武者药品都已经进场，外面已经无需担心了。他必须得带队将里面清理出来。给口令官一个眼神，口令官立刻喊道：“整队，入秘境！”顾正阳带着蛮山4人进入光门后，面前的光影变化，已然身处沙漠之中。这个沙漠空间很是独特，天空中飘着大朵大朵的红色云朵，这就是红云沙漠的由来。这还是顾正阳第一次来到红云秘境，没想到却是在这个特殊的时候来的。短短时间内，秘境之门周围已经血染遍地，几根旗子插在远处，秘境门面前勉强建立起了一个安全区。伤患者还在不停地从沙漠深处返回，外面一些坏掉的车辆就地停在安全区外，形成战壕，阻挡鹤岩巨蝎。沙漠深处，一股浓烟笔直地升腾起来，空气中还弥漫着难闻的能源废料味道，在这里都能看见那浓烟下的一个巨大深坑，以深坑为中心，往外密密麻麻都是黑点，一个黑点都是一只鹤岩巨蝎，哪怕是在秘境门附近都出现了深坑。地下的巨蝎地窟塌方，不一定哪里就会形成陷阱。面前喊杀声响起，四处都是护卫军团的将士们在与鹤岩巨蝎打斗，散发着各种颜色的星武光芒不停闪烁。3-5米高的鹤岩巨蝎实力霸道，几乎得一个小队的人才能围着一只来打，这也太猛了吧！星武公司在试验核武器吗？蛮山吞了吞口水，惊叹道：“谁知道？这次之后，向剑东壁上通缉榜，星武公司至少在东联邦翻不了身了。”高云龙默然道。顾正阳没有接话，他对星武公司不了解，再说那些也跟自己无关，他来这里只是为了试炼和熟练自己刚提升的能力。顾正阳伸出手拉过蛮山的行军背囊，直接从自己的背囊里往外掏东西，一边掏一边道：“我往里面放了药水，你帮我带的水我拿走了，你们保护好自己，我进去了。”老板，跟我们一起吧，太危险了。顾正阳摇头，直接飞身跑了出去。他想体验生死之间的压迫和战役，而带着蛮山他们根本无法伸展。蛮山张张嘴想说什么，高云龙道：“我们是不是被抛下了？”娄小凤扑哧笑了出来，点点头：“走吧，老板嫌我们累赘呢。”聂威龙哼了一声，有些不满自己的实力太弱，感觉自己这身肉都白长了。杨国卫带来的主力军再一次冲入沙漠之中，他一抬头就看见顾正阳一个人窜进了沙漠深处，不由得皱起眉来。这孩子也太拖大了，5-6阶的武者也不一定能在沙漠中央全身而退。毕竟沙漠里除了鹤岩巨蝎，还有数不胜数的变异生物，鹤岩巨蝎不过是最低阶的一种罢了。他这是在玩火呀！顾正阳跑出了护卫军的战火范围后，直接撞向一只落单的鹤岩巨蝎。风啸长剑闪烁着银白色的光，顾正阳一个暗夜连击就跳了上去。第160章，那灵术出显微。暗夜连击这个技能
在游戏里是满级才可以使用的，但只要游戏角色会用，他现实身体就可以使用。唯一的区别就是消耗起来异常庞大，游戏里的技能在现实里效果变好的同时，消耗也大得惊人。暗夜剑神系列技能里，这个技能是消耗偏小的单体技能，可以算是顾正阳现在能施展开的最强大单体输出技能。5个顾正阳的影子接连跳跃在鹤岩巨蟹的身上，蝎子鞘传来叮叮当当的响声，风啸长剑每次砸落都会带起一蓬蝎子碎壳，炸得蝎子来回晃动。在攻击鹤岩巨蟹的时候，顾正阳脑海里突然闪过一个疑问：甲虫类的异兽不知道有没有痛感？他一跃而上，他在鹤岩巨蟹的巨鳌上喘口气的功夫，蝎尾已经甩了过来，寒芒四射，黑色的毒液从尾巴射出，直扑他面门。长剑一挑，顾正阳认准了蝎子尾巴上的关节，猛地一击，咔吧声响起，蝎子尾巴就被他刺断，带着蓝色的血液落在沙漠上。没了毒尾，蝎子几乎就没了任何威胁。顾正阳开始收起风啸长剑，抡起拳头直接肉搏，砸撞，气血在体内疯狂的冲击，四阶中段的强劲体魄让他面对鹤岩巨蟹的撞击勇猛不已。轰隆隆，身体里仿佛有雷鸣在闪烁，顾正阳的气血鼓动凝起，迎向巨蟹冲撞，再被击散扩开，不停的淬炼冲击，使得他体内的气血越发精纯，和身体淬炼的也越发融合。顾正阳飞身跃起，一拳击出，咔嚓，巨蟹脑袋直接被轰碎，整只3米高的大蝎子豁然倒地，软塌塌的碎裂下来。呼，顾正阳哈哧哈哧的喘着粗气，面带笑意，看着自己的暴力输出，非常满意。他要的就是这种效果。随后他心念一动，一股力量从他意念海里散发出来，猛地一吸，一点点只有顾正阳能看见的晶莹亮光从巨蟹体内飘了出来。您施展了那灵术，提取了灵能点+1。看着眼前飘起的提示，顾正阳有些惊喜，这个东西提现系统也能给数据化。那灵术这个能力是在试炼塔里获取的36个小箱子里开出来的。之所以说是能力而不是技能，是因为他在开箱子的时候，这能力直接灌输在了他脑海里，根本无法剥离。名字都是顾正阳自己取的，除了那灵术，这36个小箱子里全都是那灵丹，也就是说补充灵能值的。而那灵术更猛，直接可以将自身杀死的敌对生物灵能体吸纳为己用。顾正阳怀疑这个那灵术才是100层真正的奖励，因为100层里除了那灵术，就是那把他现在还无法使用的引雷剑，2个物品都应该非常珍贵才对。很有可能所有通关过100层的人都会拥有那灵术的能力。顾正阳被灌输过后一直没有激活过，今天初次试验却发现效果真是非常不错。那灵术只能施展在3阶中期以上的刚死生物体上，生物体过了3阶中段就会自动吸纳少量灵能点，过了4阶才会主动吸纳灵能，那时候才是那灵术发挥更大作用的时刻。这次红云沙漠的鹤岩巨蟹等级刚刚好，有点像吸星大法呀。顾正阳满足的看着灵能值从0变成了1，灵能值不能用财富值来补充，却能猎杀终极生物获取，只要有获取渠道就不愁增长。只可惜这个能力只能吸纳自己击杀的生物灵能值，要是能范围性吸纳，他现在进入红云秘境这么久，灵能值早就不停的增长了。鹤岩巨蟹杀起来速度不快，顾正阳一是为了吸纳灵能值，二也是为了淬炼身体融合气血，所以他继续冲向第2只巨蟹，且依旧是挑断巨蟹毒尾后直接肉搏。杀第2只的时候，因为有了经验，顾正阳的速度明显加快。您施展了那灵术，提取了灵能点+1。杀死1只蝎子，顾正阳就收入行军背囊1只，3阶以上的新手身体里绝对没有浪费的材料，能顺便拿回去换点钱。就这样，他的身影一路战斗，快速的深入了沙漠之中。突然在杀死1只蝎子之后，他脚下一滑，竟然出现了流沙。糟了！轰隆隆地笛响声起，顾正阳的影子快速的被没入沙子中，流沙逐渐填平了坑洞，变成了平静的沙漠。哗啦啦，流沙卷着顾正阳一路下滑，他连忙取出长剑卡在周围，可是四周都是沙子，根本无法卡住长剑，只能将他的坠势缓和一点。片刻后，顾正阳砰的一下跌落在硬地面上，摔得七荤八素。呼啦啦沙子从上面他掉落的空洞流出来，在他身上堆成了一座煞山，好一会才停下来。噗！从沙子里钻出来，顾正阳猛地吐出嘴里沙子，晃了晃头，还好没晕，应该是没受什么内伤。爬出沙堆后，顾正阳连忙翻出一瓶低阶金创药灌下来，身体这才逐渐开始恢复正常。眼前光线非常的暗淡，他明显是掉到了地洞里，拍拍身上的沙尘，顾正阳皱着眉四处观看。唰！一团绿色的毒液突然迎面扑来，不好！
顾正阳连忙从背包里取出了一片巨大的盾牌立在眼前，这还是随便在游戏商店里买的，平时他会备几个在行军背囊里随时备用，都是等级不高的消耗品。毒液正中撞在盾牌上，瞬间将盾牌融出了个大洞，发出滋滋滋的响声。丢掉盾牌，顾正阳抬头一看，就见一只和地洞几乎一样粗的蠕虫举着恶臭的口气直奔他而来。砂岩毒蠕虫，顾正阳见过这东西，他的知识卡片就挂在学校图书馆的墙壁上。3阶巅峰，毒液却能瞬间融化金属。在这么小的地洞里，顾正阳连他的头都攻击不到，肯定挤不过他。再说这鬼玩意儿的毒液太猛，他就算不死，被烧掉层皮也疼啊。所以当机立断，顾正阳转身就跑，只是手上已经切换了一柄法杖。他可不是纯武者，近战不能碰的怪，就用火球远程烧死吧。第161章人形魔兵。轰！炽热的温度从顾正阳掌心爆发，一个硕大的火球出现，直接击出。噼噼啪啪，火焰刹那间舔燃毒蠕虫的毒液，瞬间将毒蠕虫包裹住，烧得毒蠕虫巨大身躯开始不停扭动，滋滋乱叫。什么情况？这火球大的甚至都吓了顾正阳自己一跳。在激发出火球的一瞬间，他感觉到自己的意识海内灵能迅速分出一丝，席卷着气血，化作爆燃的火球激发出来。灵能值竟然还有这种用法！顾正阳瞬间喜上眉梢，因为火球术在游戏里就是最普通的法师起手式，根本没有任何特色，威力也小，所以顾正阳学过火球术后根本没当回事。他本来就以武者修炼为主，可是武者进入中段，竟然还能用灵能值来点燃火球，这已经不是普通火球了，而是气血爆弹。点燃的气血能量接起了巨大的热浪，在提线系统的作用下，可以看出毒蠕虫的血值直接少了2/3，消耗气血而已。再来一个！顾正阳玩的兴起，又一个气血爆弹发出去，这次彻底清空了毒蠕虫的 HP。毒蠕虫软塌塌的趴在了地上，摊成了注水气球的样子。有提线系统在，他现实里对敌人造成的伤害也能数据化，所以只要 HP 消失，毒蠕虫就死掉了。您施展了那灵术，提取灵能值1点，灵能值再次加1。他仔细观察过提线系统，收获的灵能值会增加上限，而施展气血爆弹的灵能值会慢慢恢复。例如现在他杀死了2只巨蟹1个蠕虫，获得了3点灵能值，刚才2枚爆弹消耗掉了2点。面板上的数据显示就是灵能值303一加，消耗掉的灵能值就可以使用财富值增加了。原来如此，顾正阳点了一下后面的加号。您消耗掉了1万点财富值，恢复1点灵能值，1万一个蛋，这也太贵了。顾正阳咬咬后槽牙，有点心疼。算了，不遇到特殊情况，还是不要丢弃血爆弹了，这是在烧钱啊。但是要是有人知道顾正阳只花2万块就能杀死一只砂岩毒蠕虫的话，估计下巴都得惊掉吧。砂岩毒蠕虫的尸体顾正阳有些嫌弃，而且被烧得有些发焦。可是要是花了2万块还没回点本，岂不是太亏了？最终顾正阳还是捡了尸，反正放到背包里又不需要自己用手拿着，就是把手贴上去的时候有点恶心。我现在是在哪里？消灭掉威胁，顾正阳前后左右看了看，地洞里到处都是出入孔，他根本无法分辨自己的方向。现在还是要尽快往上走去，又不能随意轰破洞壁，上面可是沙漠，要是把现在唯一的容身处给挤满沙子，他可就又麻烦了。这时他灵敏的武者感官听到了一点细微的说话声。说话声？有人在？当然这个声音可能还在几公里之外。他快速地顺着声音方向，沿着砂岩毒蠕虫的地洞往前跑去。红云沙漠深处，一个巨大的漏斗形洞窟出现在这儿，里面一具硕大的蝎子尸体躺在下面，在蝎子尸体上面竟然躺着一个白生生的女人。这女人披着一件紫袍，露在外面的身体上可以看出布满了紫色的闪烁着光芒的纹路，密密麻麻的纹路形成一个个细小的符箓，在她体表流转，散发着诡异而又阴森的景象。一团紫色的火焰就跳动在她的额头，她紧闭着双眼，像是昏死过去一般。在大坑的周围布满了身披黑袍的人，他们挨接而立，双手合十，黑袍之下面容上也会满了紫色纹路。他们齐齐诵读着什么，声音却像是被收走一般，只在女人头顶的紫焰里跳出。那数百人的声音汇合成了一道：魔神在上，如是降临，灵女为器，灵体为媒，尊请魔神降临人间。如是内容不停重复。在这群人围成的圆圈内，一个枯瘦的中年男子站在女人身旁，眼神充满炽热和崇拜。他手上戴着3个硕大的戒指，然后不停地从戒指里取出黑紫色的液体，时而涂抹在自己的身上和女人的脸上。黑紫色的光芒越发明亮，女人身下的蝎后残壳竟然在往外溢散能量，
全都渗入女人身体里。要成了，要成了！这是我最伟大的发明，它将是我最伟大的发明。那干枯黑瘦的男人不停地念叨着，眼神之中充满疯狂。以魔神之力降临，成为可以被操控的人形魔兵，这将是一个最厉害的活的人形武器。哈哈，我要操控魔神之力。这时，一个身影从秘境入口方向飞了过来。向剑东，你到底在干什么？你疯了吗？杨国卫入秘境后，安排好所有士兵，第一件事就向事发地点飞奔来。他原本以为向剑东真的只是跑到这里做个试验，做完坏事就已经跑了。可是没想到向剑东竟然还在沙漠里，并且还在鬼鬼祟祟地做着什么。杨国卫，你别来捣乱，我在做一件有益于全人类的大事。要是此事能成，那么千万人族将因我而受益。向剑东眼睛瞪得血红，脸上充满疯狂。说话间，他一抬头，紫色的血管已经爬满了他的脸颊，竟然已经有了入魔倾向。杨国卫看见这样的情景，心里咯噔一下。他沉声道：向剑东，你入魔了？不可能！我神志清醒，思绪敏捷，我知道自己在做什么。我这不是入魔，我只是借用了魔灵之力。我能在魔灵入体后还能保持理智和清醒，那就说明我的方法是有效的。我已经可以掌控魔灵的力量了。哈哈！向剑东说话的时候，骨骼和头已经有了些许扭曲，淡淡的紫色将能量在他血液中渗透穿梭，一个个魔灵符号开始在他表体隐现。恢复点理智吧，你到底在做什么？快点停止，否则后果你承担不起。杨国卫看着眼前诡异的场景，却不知该如何打断。涉及到了魔灵和魔神的事，一不小心就会连自己也搭进去。倒不是他多惜命，而是因为他是目前唯一能解决此处困境之人，不敢乱搞。第162章，向剑东逃了。我制作了一个人形的魔兵，这个魔兵可以施展魔神的能力，却会为我所用。你不觉得这事情非常伟大吗？以凡人之力操控魔神，我简直是天才！向剑东疯狂地喊着，望着眼前的女人，充满痴迷。你疯了！杨国卫立刻取出通讯器，开始联络秘境入口处的通讯官。在秘境里面是无法连通外面的，他必须立刻请求东联邦军的支援。不用那么麻烦了，很快你就将见到奇迹。向剑东动作越来越密集，空气之中的魔神气焰也越发浓烈。杨国卫终于忍不住了，虽然不知道这东西怎么解决，但是再不出手，难道眼睁睁看着向剑东将事情做完吗？既然他召唤的魔神自己不敢碰，他自己还是敢碰的。先将这个老小子宰了再说。杨国卫飞身冲了进去，气血蒸腾，一掌冲向向剑东。咣当！杨国卫仿佛撞在了一栋透明的墙上，光环闪烁着涟漪，将他阻挡在外。哈哈，没用的，你进不来的。我耗费了那么多功夫，怎么可能让你轻松坏了我的事儿？怎么办？向剑东这个老家伙，可恶！杨国卫在自己的兔毛挎包里一摸，取出一把长剑，直接刺向空中透明的屏障。可是那屏障异常坚韧，他哪怕耗费气血，却也就无法撼动屏障分毫。向剑东已经做好了所有的准备，他明知在用星武杀死鹤岩巨蟹后的时候会产生巨大的影响，会暴露自己，所以在这之前已经将所有事情都做完了。距离他的魔神星武兵成型，只剩下了最后一点收尾。魔神能量降临的速度越来越快，诵读魔咒的声音也逐渐绵密起来，形成了急躁的噪音。围在以后周围的980位魔神信徒们突然展开手臂，面容炽热，向着天空继续诵读魔咒。一股股能量将他们串联在一起，和中央蝎后身上的女人形成了一张紫色的能量网络。轰！成了！向剑东大喊一声，这张能量网络突然收紧，连带着这980位魔神信徒的红色气血能量一起涌入了女人身体里。那些信徒瞬间被吸干，化成了齑粉，在形成的能量风暴里吹成了飞灰。向剑东并不在这张能量网络之内，他站在最近的距离里，兴奋地期待着，看着那些能量瞬间收敛，在女人身体上的紫色魔灵符号上闪现，看着那女人动了动手指。终于，他睁开了眼，他的眼球通体都是犹如紫色的琥珀，没有眼白，全都是流动的魔灵符号。紫色的能量从他的体表流转攀爬，汇聚在了他的额头，一颗紫色的晶石忽然生成。哪怕是紫色光芒如此夺目，女人却依旧显得有些呆滞。她只是平静地躺着，周身的魔灵能量翻动着她的衣袍，传来猎猎声响，但是她就像是一尊石雕，呆呆的，没有一点动作。成了，成了，我成功了！哈哈哈！向剑东在这狂暴的能量风团中被吹得摇摇欲坠，但是他却兴奋莫名，脸上爬满的紫色血管竟然开始慢慢恢复。
他只是双手展开，然后往上一托，口中喊道：“我的魔女神兵，起来吧！”就见那女人像是被操控的木偶，从巨蟹后身体上站起来，黑色的长发诡异的漂浮着，浑身的魔灵能量涌动，犹如待时而发的武器，冷冰冰地望向防护罩外的杨国卫。再见了，杨统领！哈哈，这些后化形的身体果然能够承受魔神的能量，无敌！他的能量堪比无敌。向剑东再次操控女人，让她抓着自己，转身就向沙漠深处飞去，片刻就消失无踪。杨国卫皱起眉头，想要追击，却发现他连影子都看不到。像剑东所说的堪比无敌有点可笑，但是这女人的实力远超于他，甚至远超七阶，还是很有可能。可以操控的魔女神兵吗？看来必须得雷司令自己来解决了。出来吧！杨国卫落在地面上，望着面前的大坑叹了口气，然后回头看向从沙子里钻出来的顾正阳。嘿嘿，大哥，你早就发现我了。顾正阳顺着毒蠕虫的洞窟跑过来，全程观看了向剑东激活魔女神兵的过程。但是在这种复杂的能量之中，他这个小小的4阶武者哪里敢冒头，所以隐藏在沙子里，屏气呼吸，没敢出现。没想到向剑东这个新武公司的大老板还有这种野望，还让他成功了。唉，多事之秋，魔神的能量哪里是人能驾驭的？向剑东堕落了，这次的事自然会有东联邦军团来解决，咱们不必管了。怎么，你还想继续在这里待着，跟我回去不？回去？大哥，带着我。顾正阳热闹看完了，他也发现红云沙漠深处确实没太多好东西，所以在秘境深处待着没意义。这里遍地的异变甲虫都一个样，还不如去秘境门口刷刷灵能值。在沙漠深处继续窜，他怕迷路。再说向剑东还在这里，万一那劳石子魔女神兵跑出来毁灭下秘境世界，他跑都跑不掉。杨国卫抓着顾正阳的脖领子，直接带他飞奔回了秘境入口附近。顾正阳看在这里不会迷路了，就嚷嚷着让杨国卫将他放下来，他还想继续刷刷灵能值。见在这附近安全，顾正阳也能帮忙清理一下秘境门。杨国卫反复叮嘱他不要将事情说出去，且不要好奇地往里面探查，就任由他行动了。杨国卫需要赶忙跑出秘境，跟总司令去报告这件事。他亲自报告要更清楚一些。在护卫军进入后，秘境门附近已经肃清一大片，顾正阳也成功回合了蛮山等人，倒也乖巧的不再乱跑。几人一直刷怪刷到天黑，这才从秘境里面走出来。秘境里面的黑夜非常危险，再加上顾正阳心知肚明，向剑东在红云沙漠里召唤了魔神，那保不齐就有几只魔灵在外晃荡。晚上还是回家耍游戏靠谱。刷灵能值可以明天再来吗？第163章少女心思。黎家大宅，黎璎珞翘着粉白的脚丫趴在柔软的大床上，望着面前托盘里的一瓶瓶丹药，捧着脸不停地笑。1、2，你都数了2天了，不识数吗？黎涛手臂上缠着绷带，一脸不开心。他今天都在红云秘境里面都受伤了，每次自己受伤，小妹都会跑过来嘘寒问暖的。可是今天他竟然只是问了一句，就又跑回卧室里去，自己一看，竟然还在数那几瓶药。不就是顾正阳送了个快递过来吗？至于新鲜好几天，你懂什么？这是顾班给我的，他对我可真好，这么珍贵的气血丹呀，他竟然给我100颗。三哥，不说别的，我怎么没看见你回来之后给我几粒气血丹啊？黎涛，你才1阶，还不到2阶呢，吃气血丹太浪费了，我要让父亲把你的气血丹也没收封存，等你进入3阶再给你。你敢？那我就再也不理你了，而且也没看见你给其他哥哥们啊。黎涛，我一共就那么几粒，凭啥分出去？呵，原本还想跟你说说今天在红云秘境里碰到顾正阳的事，现在看来你一点都不想听。黎涛起身假装要走，黎璎珞连忙从床上跳起来，一下子跳到黎涛身上，抱着他脖子晃荡。哥哥，好三哥，快说嘛，你在红云沙漠里碰到顾班了，他怎么去那了？黎璎珞眼睛晶亮晶亮的，除了顾正阳，他现在对什么都不太感兴趣的样子。黎璎珞兴致昂扬的样子，看在黎涛眼中有些心疼。他自从上了武校，几乎全家人都知道他喜欢上了一个男孩，但是当时那个男孩父母普通，天赋虽说很好，却依旧只能算是很好，不是天才。他全身上下都写着普通俩字，没有显赫的家世，跟黎家简直是云泥之别，所以家里对他的态度就是无视。黎璎珞自己也懂这一点，只能默默认命。可是谁想到事情发生如此大的转折，顾正阳普通的身份却突然成为了不普通的人。这个小伙子竟然一下子因为父母去世的刺激走上了一条天才路线，而现在
竟然短短时间内从普通人变身成为4阶武者。4阶对他的年龄来说已经非人了，这回反而是黎璎珞配不上他了。世事无常啊！想到顾正阳一入红云沙漠就直接单独斩杀一只鹤岩巨蝎，他和雷云龙二人都要互相配合，还都各自挂了彩，可见现在顾正阳的战斗力已经高到离谱。黎涛叹气道：“璎珞，哥哥认真的跟你说，你和顾正阳真的差距太远了。曾几何时，这句话他也说过，现在这句话里面落后的却是自己妹妹。黎璎珞，哥哥又说怪话，我不理你了。”黎璎珞重新趴回自己的床上，不再搭理黎涛，一低头，眼圈变得通红。黎涛站在旁边挠了挠头，有什么办法？他说的是实话啊。进入游戏后，顾正阳原地站了足足1分多钟，他反复打开私聊频道，最终确认竟然真的没有黎璎珞的私聊信息。奇怪啊，打开好友列表，黎璎珞的名字是黑色的，不在线。难道有什么事耽误了？邢大春的名字倒是上线了。顾正阳问道：“璎珞呢？”不知道啊。没上线吗？你也不知道？大哥，我又不是他们黎家人，怎么可能天天知道黎璎珞的消息？对了，顾班，今天白天红云秘境怎么了？我听说那边死伤了几千个中级武者啊，你知道咋回事不？等璎珞上线跟我说一声。邢大春突发了一大堆消息，顾正阳看了眼，直接关掉了对话框。吾乃邢霸王，我是你俩之间工具人吗？黎璎珞此时戴着头盔，望着视线内游戏登录4个字，默默发呆。不得不说，黎涛的话杀伤力简直拉满。但是想了很久后，黎璎珞就释然了。比不上就比不上呗，顾正阳比自己强，那不是该高兴的事吗？谁让那是他喜欢的男生？再说自己最初喜欢他也和实力等无关，现在顾正阳实力强大，他高兴还来不及，那只能说明他眼光好。至于其他的意义都不大，他喜欢的是这个人，哪怕他现在不是那么强大，还是那个武校班级里的小班长，他也喜欢啊。这跟那些外在的东西也无关吗？三哥真是气人啊，竟说些扰乱自己思绪的话。哼，回头找理由栽赃他一下，叫老爹揍他个屁股开花。黎璎珞眼神之中的神采再次恢复，笑盈盈的点击了一下游戏登录，然后熟练的找到好友列表栏里的顾正阳名字，输入私聊：柔柔小樱花，顾班，我来了。刚才耽误了一下，你们刷完每日了吗？看见消息，顾正阳顿时觉得事情捋顺了。这回就觉得舒坦了。打开好友列表，勾选了昨天一起刷日常的几个家伙，一键邀请。来吧，刷每日。恶女阿珂、萧军，最强剑客龙啸天，生活为小仙女黎璎珞、邢大春，今天又加上了个西门星灿，加上顾正阳，刚好8个人。黎璎珞仿佛什么事都没发生一样，黏在顾正阳身边，蹦蹦哒哒的。小仙女依旧缠着恶女阿珂、龙啸天、萧军，这几天聊得很好。他们和邢大春打算刷完每日去清副本任务，只有西门星灿可怜巴巴的一个人站着。他今天第一次和顾正阳他们组队，没想到自己的妹妹都抛弃了自己，去和一个小姑娘玩，孤独寂寞冷啊。每日只能组队来做，顾正阳现在也只好和其他人一起刷。每日副本任务跑下来，大概有价值几百金的道具和300金币，这些道具只能刷副本才得到，所以顾正阳也很在意。再说也能和自己的朋友们一起刷，拥有非常好的联谊效果，关键又不难。接下来的3个小时又是满游戏地图的跑了一大圈，几个副本刷完，跟大家接连告别，各自玩去。顾正阳就解散了队伍。他今天的目标是跑一趟烛龙殿，把那个红得发紫的烛龙殿隐藏任务给做掉。第164章和高阶魔神之战。西门星灿还是头一次如此丝般顺滑的做每日任务。平日里一天之中8个小时的游戏时间，他们可能需要5到6个小时来做每日副本。恶女阿珂那群属下带他的时候还一脸嫌弃，可是跟顾正阳刷完任务之后，他就觉得自己对每日任务的感觉完全变了，竟然真的可以直接跟着跑就能完成的副本任务。他的敏捷本来就不高，跟着队伍跑到 BOSS 面前的时候，顾正阳已经闪动着翅膀将 BOSS 的血条清空了。今天刷每日最忙的时候，竟然是跑地图的时候，这是什么概念？顾正阳在游戏里的战力值怎么这么强大？他身上那套装备到底是什么呀？怨念缠身，西门星灿望着顾正阳的眼神都有些不一样了。不得不承认，他现在别管是现实里还是游戏里，都有些强的要命。妹妹啊，你能不能想办法把他拐回咱们西门家啊？告别小队朋友，顾正阳来到了烛龙殿。因为已经将每日任务做完，这个副本只要他不重置，就可以直接乘坐传送门来到最终 BOSS 的宫殿里。宫殿深处，烛龙雕像碎裂一地，所有小怪全都清空了，
只剩下巍峨高耸的残破宫殿，里面静悄悄的。所有人都不知道，在烛龙殿最深处墙壁后面还有一个破损的门洞，上面用木板歪歪斜斜的钉着。顾正阳打开机缘任务列表，选择了烛龙殿隐藏任务烛龙陨落，然后砸烂木板走了进去。这是一条冰冷湿滑的山洞，周围还沁着水汽，墙壁上长着湿乎乎的苔藓和蘑菇，角落里还有一团团的未知粘液缠绕着。按照任务提示，他来到了隐蔽山洞的洞底，看见了一个点燃着灯笼的地底小鬼。小鬼浑身无毛，长着青皮，佝偻着身子，穿着一块破抹布。看见顾正阳到来后，吓了一跳，在角落里瑟瑟发抖。你是什么人？我是来寻找烛龙的。少侠，请跟我来。地底小鬼把灯笼往地上一摔，突然一捧火花跳起，一个圆形的火焰传送门出现。进来吧，烛龙就在里面等待救援。我就不去了，我在这里等待您的好消息。这个任务的前置任务就是外面的那些每日副本任务，大概意思就是烛龙神被魔神驱赶，失去了掌控昼夜的能力，魔灵入侵了烛龙殿，最终找到了烛龙，打败烛龙。魔灵想要感染烛龙，烛龙危在旦夕。顾正阳的隐藏任务就是阻止魔灵感染烛龙，只是看任务标题就知道，烛龙之死可能已经注定了。滋啦，火焰传送后，顾正阳落入一处阴暗混沌的宫殿广场上。吼！一条巨大的白色神龙在半空中扭动嘶吼，它身上伤痕累累，两只眼睛紧闭，自杀似的冲击着面前一只同它几乎一样高大的黑色魔神。黑色的魔神手持镰刀，头戴兜帽，浑身上下蒸腾着紫色的能量气焰，一刀下去，烛龙便多上几条伤痕，惨嚎不已。而广场地面上，大量的魔灵和地底小鬼在战斗着，他们没有实质，身体就犹如紫黑色能量组建成的，若是侵染入小鬼身体，那小鬼身上就充斥着各样发光符号，然后挥舞着斧头向自己的同类开战。任务1：斩杀魔灵100只。任务2：帮助烛龙战胜高阶魔神。任务3：寻找烛龙珠，为烛龙疗伤。3个任务立刻跳了出来，顾正阳也来不及看，已经开始打开领域技能，冲向那些场地中的魔灵。显然现在烛龙和魔神的战斗还不是他能插手的，把小怪灭了先。黑暗污染，黑暗震慑铺开，地面上开始蒸腾黑色的污染素，所有在污染素中的敌人都开始自动带着减血 debuff。 魔灵等级较低，血量不高。顾正阳飞动期间，随着污染素的移动，大批的魔灵像是割韭菜一样被割倒，化作火焰灰烬消失无踪。他的移动带来了大量的嘲讽，魔灵开始放弃地底小鬼，追着顾正阳跑。很快他就将所有地底宫殿广场上的魔灵小怪全都吸引到了自己的身边。黑压压的魔灵聚集后，顾正阳立刻开启了绞杀漩涡，两个影子和他本体拿着长剑开始飞速的旋转起来，像是多了一个绞肉机，嗡嗡嗡的卷遍了所有魔灵。技能冷却后，两个影子消散，顾正阳也重新站稳。入目所及，一只站着的魔灵小怪都没有了。清小怪任务完成。抬头一看，烛龙和高阶魔神的战斗也开始到了白热化地步。高阶魔神等级是55，紫色名字的精英怪。按照设定，烛龙的血量剩下血皮后，他们将从半空落下，开始剧情杀。但是顾正阳可等不了那么久，他仰着头，忽闪着荆棘之意，嗖的飞上了天，拿起长剑，直接向高阶魔神攻击而去。高阶魔神没有想到会有人打断他和烛龙的战斗，顾正阳长剑杀来，他手臂上的镰刀高举，忽然化作一面盾牌，挡了他一剑。当！武器交接，高阶魔神在空中猛地后退，被弹得手臂发麻。烛龙血皮已经很薄，他在顾正阳到来的一瞬间就失去了意识，跌落在地，那薄薄的血差点被这一跌给彻底清空。渺小的人类竟然也敢插手神魔之争，去死吧！马上就要取得的胜利从手缝里溜走了，魔神气得快要炸了。他挥舞镰刀，再次冲顾正阳袭击而来。顾正阳这才看清楚他的脸，那是一张古怪的犹如树皮一样的褶皱面庞，眼睛小的只有一条缝。什么神？简直就是怪物！顾正阳选定魔神，直接在空中发动了技能暗夜连斩，5个影子依次穿刺而出，瞬间带走了魔神大量 HP。 啊！可恶的人类！可能是怪物的称号让魔神发了怒，他镰刀前段瞬间凝聚出了一团黑紫色的能量弹。受死！能量弹冲向顾正阳，在他身上猛然炸开。黑暗震荡，反伤暗盾，暗夜隐匿御剑令，防护技能不要钱的丢了出来。明明杀伤力极强的爆裂魔弹，先是被黑暗震荡推开，远远的就炸了，紧接着又被反伤暗盾反出伤害，迸溅到了高阶魔神身上。最后暗夜隐匿御剑令将爆炸的威力缩减到最小，一团能量强大的爆裂魔弹只剩下一点响声就消失不见。噗！
高阶魔神吐出口紫色血液来，从空中向地面跌落而去。第165章烛龙神界。战斗胜利的速度出乎意料的快。顾正阳笑眯眯地俯视地面上的高阶魔神，道：“你这战力值也不行啊。”他暗中算了算，在游戏里，自从他满级之后，能够承担他一整套攻击技能的 BOSS 真的没有几个。你渺小卑微的虫子，等我！轰！顾正阳再次一剑击出，一个小小 BOSS 还老是发狠话，当我是摆设吗？就听不得别人指着我鼻子说话。恭喜您打败了高阶魔神，您获得了经验值40万，您获得了金币200枚，您获得了神族声望1000点。恭喜您完成了任务1、2。任务3：寻找烛龙龙珠，治疗烛龙。烛龙从天空跌落之后，就躺在地上奄奄一息。高阶魔神死后掉落了一个箱子，顾正阳先忙着治疗烛龙，先拾取，没有打开。展开翅膀，顾正阳一寸寸的在神殿之中寻找不同之处，最终他在神殿的墙壁中央发现了一个小匣子。打开匣子，果然里面一颗金灿灿的龙珠闪烁着光芒。当烛龙珠一入手，顾正阳就感觉到了一股力量接替了他的角色控制权。得，又开始过场动画了。高大幽深的黑暗洞窟之中，直面灿阳的角色闪动着翅膀，捧着烛龙珠的盒子快速地跑向烛龙。烛龙巨大的身躯盘旋在地面上，只能看见肚皮上轻微的起伏，才能感知到它还活着。龙珠被顾正阳送到了烛龙的口边，看了下它，似乎无法主动张口，就直接用力地拉开烛龙的嘴巴，将龙珠塞进了他的口中。烛龙珠刚刚入口，就绽放出了璀璨的白光，直接将顾正阳的角色震飞了出去。哈！顾正阳从地上爬起，扫了扫身上灰尘，烛龙依旧紧闭双眼，在白光之中还是没有半点动作。硕大的烛龙龙头比顾正阳整个人都高，龙珠璀璨的光芒逐渐消散，最终烛龙忽然睁开眼，犹如白昼一样的光芒瞬间布满整个洞窟。顾正阳距离最近，觉得自己的眼睛都要被闪瞎了。他连忙伸出手来挡住强光，但是光芒却在短短的一瞬间便消失了。睁眼为昼，闭目为夜，吾乃烛龙。一道玄奥而又威严的声音从他心底而生，但是很快声音越来越小，最终消失不见。洞窟内再次变得昏暗和安静。顾正阳放下手，看向烛龙。硕大的龙躯上龙鳞的起伏消失了，烛龙身上带着的金色光环和光点也开始散逸。那些巨大的紫黑色的伤口开始愈合，龙珠的效果只是将他身体愈合，却没有将他救回来。沙沙，犹如沙粒落下的声音响起，只见烛龙的龙躯开始化作了金色的飞沙，一点点的飞散。几秒钟后，那庞大的身体已经彻底的化作沙粒，消失无踪。这就死了？顾正阳皱起眉头，烛龙被魔神给杀死了，给游戏世界能带来什么影响？还是只是游戏剧情需要，后期还会复活吗？游戏世界里的魔族势力现在看起来要远比人族神族势力强大，以他刷的几个隐藏任务来看，魔族势力在逐渐的占据上风，连烛龙都死了。到了现在这个游戏进度，魔族是不是要开启人族的大举进攻了？烛龙陨落之后，顾正阳就恢复了对角色的操控力。剧情动画结束，您完成了隐藏任务，您获得了烛龙宝箱。任务结束了，顾正阳却始终觉得这不算是什么好结果。打开烛龙宝箱，打开魔族宝箱。烛龙宝箱是隐藏任务的奖励，魔族宝箱是刚才杀死高阶魔神的奖励。恭喜您获得烛龙神界令牌。烛龙神界令牌为1，已绑定，您将获取烛龙神界出入资格。恭喜您获得人族剑帮令。人族剑帮令拥有该令牌，您就可以前往城主府组建帮派了。恭喜您完成隐藏机缘任务烛龙陨落，您获取了游戏内第1枚剑帮令，触发了系统更新公告。游戏公测公告：因玩家匿名攻略了烛龙殿隐藏任务，系统将会即刻进行更新，请诸位玩家在20分钟内下线。游戏更新时间将会持续到明日开服。更新之后，新纪元将会全面开启公测，游戏世界将会迎来大批新人，将开启公会玩法，将提供新品装饰，将修复少量 bug。顾正阳被一系列的提醒弄得有些发懵，什么情况？游戏公测被自己触发了？因为自己获取了剑帮令吗？这游戏还真是自主智能啊，全靠玩家自动探索吗？不过一旦开启公测，这就代表着爷爷奶奶还有蛮山他们也可以进入游戏了。在内测期间，这些账号名额都是抽到的，现在可以随意建人物角色，倒也不算是坏事。最关键是自己还获得了游戏里的第1枚剑帮令，这东西貌似也没啥用，等更新完直接丢到交易型拍卖去吧。还有10分钟关服，我得看看烛龙神界令牌是什么。顾正阳拿出令牌，选择了激活，瞬间令牌化作光点进入他的身体，消失不见。
再打开他的角色页面，他发现多了一个烛龙神界的标志。他直接选择打开，瞬间身影就出现在了一处空旷无人的空间内。这个空间里，一个硕大的残破宫殿映入眼帘。宫殿以高高的柱子支撑，只有一个巍峨的大厅，大厅里空荡荡的，感觉可以装的哈素之烛龙。地面都是白玉石板铺就，屹立在一片黑色的土地上。周围是极为荒芜的平原，到处都是荒草和矮树丛，空中没有太阳，也没有月亮，只是白蒙蒙的一片。乖乖，这算是什么？属于我一个人的小世界吗？烛龙死了，烛龙神界令牌又是具有唯一性，现在还绑定在自己身上，那么就只有一个答案，他成了这个神界的唯一主人，一整个世界的空间都可以任我使用了，岂不是有了个无限大的储物世界？这地面上好像还能种田吧？随身带着小世界吗？第166章，消耗1点财富值。顾正阳站在空荡荡的残破烛龙神界之中，放眼望去，大量荒草覆盖在地表上，除却残破的宫殿，这个地方什么都没有，没有太阳，没有森林，只有一片片褐色的黑石。飞上去看看！他扇动翅膀，冲着烛龙宫殿的殿顶飞去，立在宫殿顶端。残破的金黄色瓦片已经有些褪色发白，却依旧显出一种高贵的华丽。巨大的宫殿顶端还有一个破洞，像是被什么击穿一样，没有系统提示啊，也没显示任何操作页面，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感觉像是游戏里的小副本。残破的烛龙神殿就像是一个小副本，现在独属于顾正阳自己了，就是没法操作，是不是有点坑啊？我总不能跑到游戏里种田来吧？正在这时，他突然看见了一个熟悉的和游戏系统不太一样的操作页面，那简陋的灰色字迹和线条分明就是出自顾正阳的提线系统。有点太逆天了吧？这个东西提线系统都能接管。您是否需要激活烛龙神界的操作页面？该操作需要消耗您的财富值1点，还真是只需要1点点财富值呢。顾正阳望了一眼自己将近9个亿的财富值，还有空荡荡的烛龙神界，一咬牙拒绝了。建议您激活烛龙神界的操作页面，激活后可以在现实世界设立传送门，进出烛龙神界。该操作需要消耗您的财富值1点。设立传送门，那岂不是和雷家的私人试炼塔一样的存在，等于私人秘境吗？这也太诱人了。雷家是什么家族？整个东联邦可以说雷家是最大的，哪怕300年来他们家的分支遍布各个城市，但那也是同属一族。他们那种体量的家族才会拥有私人秘境。而顾正阳有什么？他现在只是一个小小的4阶武者，在4阶的时候拥有一个镇霸东联邦那样大家族才有的私人秘境，哪怕自己的秘境没有试炼功能，那也依旧很诱人。别的不说，这个小世界可以装下多少东西，以后他都不用走到哪都带着行军背囊，也不用担心携带物品种类太多，背包格子不够用了。光是这一点，丢到任何一个人和势力面前都得让人疯狂。顾正阳瞬间纠结了起来，提线系统丢出这个来，就是诱惑自己消耗财富值啊！而且一旦将烛龙神界设立成一个现实里的秘境，那岂不是自己可以在游戏世界里搬运的东西，然后直接让蛮山他们进出秘境来操作？为了解放自己的劳动力，为了解脱自己搬运工的身份，顾正阳想了许久，最终选择了激活。1个亿就1个亿，小目标而已。反正以后跟西门家的合作展开，这些财富值很快就能回来。想到他的新手背包在黑市上还卖了几个亿，顾正阳瞬间好受了一些。大不了以后给杨统领透个口信，再卖个背包啥的。要不是他的那些道具和游戏里的一模一样，他早就卖得变得开花了。顾正阳最终一脸肉疼地选择了激活操作面板，瞬间他的财富值从 8.9540 亿变成了 7.9540 亿，心疼的顾正阳心肝肺都跟着一跳。恭喜您激活了烛龙神界的操作页面，打开烛龙神界操作页面，神界进化1级加，每次升级可在全位面范围少量增加神界植物种类。烛龙神殿1级可修复，可设立传送门，数量为1，增加可开垦土地。升级后可增加孵化室，烛龙蛋孵化进度 1%， 孵化成功后可获得宠物烛龙，成色品质神足。拥有孵化室后将会缓慢增加孵化进度。土地可开垦面积数量1亩。操作页面一打开，顾正阳仔细看了一遍，连每个字眼都反复看过，最终确定了一个是，又是一只吞金兽。这提线系统是为了给联邦经济消冒泡吗？顾正阳骂骂咧咧地看了一遍，硬是哪一个都没点。他怕稍微点几下，7亿财富值就直接蒸发了。反正现在也不需要用，等什么时候有用处再说吧。不过那个孵化室竟然可以孵化烛龙蛋，这游戏里的宠物系统顾正阳根本没怎么在意过，
因为是内测期间，宠物系统只有个新手教程，连个像样的紫色品质宠物都没有出现过。这次公测更新，不知道能不能更出好宠物来。那都不重要，重要的是烛龙蛋啊！要是真的能养一只烛龙出来，也太逆天了。可是增加孵化室就得升级烛龙神殿，升级烛龙神殿又得消耗财富值，而且孵化室也只是少量增加孵化速度。顾正阳才不信系统能让他那么容易的得到烛龙。宠物系统还是先当成仆从系统用吧，回头钱宽裕了再说。哎，又得赚钱了。正要在烛龙神界里飞一圈，顾正阳突然眼前一黑，人就被游戏弹了出来。临摘头盔前，系统一行字飞了出来：系统更新开始，明日7时起开始开放账号注册，请准玩家们前往各大设备出售处进行个人设备购买。公测即将开始，敬请期待。摘下头盔后，顾正阳看了眼时间，其实才刚刚凌晨2点。新世纪开创了新的休息模式，现在冷不丁让这些内测玩家们好好睡觉，估计也都睡不成了。顾正阳打开了论坛，果然里面已经吵翻天了，心里默默叹了口气，还真是对不起大家了呀。但是谁想到我做个隐藏任务就能开启一个新玩法，现在连公测都被我搞出来了，我也不想的。官方很快发帖说这件事完全是游戏玩家的自主行为，游戏世界的自我认定发展。他们新纪元公司已经无权过问游戏世界发展进度，游戏主脑自主选择这个时间点进行公测更新，跟他们公司无关。太长，顾正阳直接关掉不看，毕竟也是睡了4个小时，还是在游戏头盔的深度睡眠之下启用的。顾正阳干脆从床上起来，开始活动身体。既然今天醒得早，那就早点出发。他还想去红云沙漠试炼，只是在这之前有个事得吩咐蛮山去做一下了。第167章忽悠瘸了，老板要买房子。高云峰原本还在睡觉，蛮山直接将他拉了起来，说要去城外考察房源。蛮山无奈的笑道：是啊，老板要求隐蔽独栋，最好周围都没人的那种。钱不是问题，我们得有的跑了。也好，我陪你去跑一趟。老板说什么时候要？当然是越快越好。好吧，我记得锦云市北边富人区有一片私家园林山庄，我们先去那边看看。买房子是无奈的，顾正阳也不想乱花钱，可是他想设立私人秘境，万一设立之后无法移动呢？那就必须得将秘境设立在自己的土地上，还最好周围都没人。像是雷家将秘境设立在那么远的小山里面，他也应该考虑一下，是不是跟杨统领说一声，在山里给自己辟一块地，哪怕先搭个窝棚也行。这个想法貌似不错，拿个行军背囊来换，好像超值了，应该问题不大吧？不过要是给了杨统领行军背囊，会不会被认为之前那个兔毛背包太敷衍了？凌晨2点，顾正阳已经出现在了红云沙漠秘境广场上。不同于白天的混乱，受伤的武者已经得到了安置，广场上安安静静的，只剩下护卫军和联邦军团的士兵们。他的通讯器光幕打开，上面显示着本市头条新闻：死去的武者们也都领到了来自于新武公司的抚恤金。新武公司早在今天下午就已经被宣告破产，公司里的产业即将进行法拍，而资产里的流动资金全都用来填补债务和分发抚恤金。关掉光幕，顾正阳拿出了杨国卫早上给他签的条子，可以随意进出红云沙漠秘境，给护卫军守卫者看，然后直接被放行了。应该说护卫军对顾正阳早已经都有耳闻，他将第9大队的那几个家伙的魔灵之伤都给治好了，这事传遍了整个护卫军。这些护卫军哪个敢说以后不会面对魔灵？所以对顾正阳的面容都认得很清，要不是正在值岗，早就兄弟来兄弟去的喊起来了。刚一入秘境，顾正阳就看见了一丛火堆，火堆周围杨国卫正负手而立。杨大哥，你没有休息？杨国卫看见顾正阳的到来很是意外，笑道：你怎么这个时间来？新纪元游戏更新，我在家里无事，干脆就跑来了。顾正阳笑眯眯地答道：我也听说了，明日起护卫军也会组建游戏方面的军团入驻。杨国卫点点头，然后说出了一个重要消息：什么？军方也要入驻一款游戏？顾正阳对此非常意外，新纪元在逼真，那也只是一个游戏吧？军方也要进入？那已经不算是游戏了，能让人在游戏的时候深度睡眠，其实已经算是一种生命的延长。这款游戏面世后，不只是我，所有联邦所属城市都在等待公测，会有很大一批人入驻。杨国卫笑着答：军队进去玩游戏吗？哈哈，当然不是。你没有发现游戏里的魔灵和现实里的魔灵其实非常相似吗？是。
这款游戏其实在设计之初就已经和联邦军方有过沟通，而游戏的主脑系统也是军方使用的智脑纪元0号。它的模组设定很大程度上借鉴了现实里的模组。有了这个设定，我们可以在里面划分出一片军事训练基地，可以训练士兵面对魔灵时候的各种计划和能力，这都是早就设计好的。杨国卫慢慢说，智脑是军方使用的，那这款游戏本来不该面向群众。不是，就是为了面向群众，为了让大家理解魔灵的存在，也为了赚钱和盈利。反正运营一个虚拟世界，对智脑纪元0号来说根本不需要多少计算数据，它的庞大和智能远超常人想象。那万一智脑对人有害怎么办？顾正阳问。不会的，纪元0号说到底只是人工智能，它的一切出发点都是根据人的角度来考虑问题。总之，目前来说，人类想要依靠机械智能，纪元0号是唯一的选择，人类也别无选择。顾正阳，那我的提线系统是怎么回事？是和纪元0号相反的智能系统，还是纪元0号特设的小号？要是后者，那可就细计思恐了。不必想太多，智脑是无法入侵人类世界的，因为只需要拔掉电源，它就威力无存。你不要被那些科幻作品给吓唬到了。杨国卫看着顾正阳认真的样子，哈哈大笑，这小兄弟什么都好，就有的时候太天真了。果然还是小孩子啊，10几岁，正是青春华茂。顾正阳腼腆笑了笑，然后问道，雷司令今天来了吗？已经进去追击向建东了，但是很难找到。最坏的结果就是向建东跑到深渊里面，带着魔女神兵投靠魔灵。我一直在这里等雷司令的消息，现在还没有半点回复。那现在红云秘境安全吗？你要是只在这附近徘徊，没问题。雷家和黎家那2个小子还在里面。还在里面？这2个小子不知道发了什么疯，非要和鹤岩巨蟹肉搏，说什么打压之下才能进步，挨打才能淬炼肉身。不知道从哪里弄的理论，一天一夜已经伤痕累累了，怎么劝都不回来。打压才进步，挨打才淬炼肉身，这不是我糊弄他们时候说的吗？我是这样修炼的没错，但是我能无限恢复身体啊。他们俩这样干，在没我的气血食物金创药下还有命在吗？这个是我的锅啊。顾正阳尴尬一笑，算了，倒也没有说错，这样确实是升级最快的办法。我现在去找他们，把小命救回来，没准他们还得感激我。顾正阳连忙问清了他们的行进方向，然后对杨国卫道，大哥，待会回来我还有点事想问问你，我先去找他们一起刷怪，回来再说。杨国卫点点头，哈哈，去吧，看看他们，别让他们累死了，死在这儿我也不好跟他们2家交代。好嘞。第168章刮骨疗毒。红云沙漠的秘境入口处10公里外，一片巨大的沙丘之中，黑压压的站了200-300人。2拨人中间隔着几座篝火，个个唉声叹气，有种有力无处使的感觉。时而有只鹤岩巨蟹爬过来，他们就一群人一起上，砍腿的、卸蝎子尾巴的，各司其职，痛痛快快将蝎子给群殴致死。这些蝎子也够倒霉，碰上这样一群乱七八糟的家伙。在这2拨人的不远处，有2个黑影正在上下翻飞，对付一只鹤岩巨蟹。蝎子摆尾一下子扫飞他身上的家伙，尖锐的毒针直接扎下，吓得对方不顾形象连滚带爬，最后还是让蝎子尾巴给扫到，划出一道血痕来。糟了，黎兄，我被蝎子尾巴折了！雷云龙大喊一声，顿觉不妙。中毒的地方火辣辣的疼，很快就传来了腐臭味。这玩意的毒厉害无比，1个小时内要是得不到救治，直接就可以玩完了。快点去团队那里，解毒不了也能赶快转移。靠，这玩意太难杀了，你快回去叫人过来帮我。黎涛大喊着，用力的吸引着仇恨，试图将这只蝎子的注意力转移到自己身上。可是奈何蝎子感触到了雷云龙中了毒，对他死缠烂打，爱不释手，追着他到处爬。哎呦，我屁股！不行了不行了，我胳膊都动不了了。黎兄快上啊，我胳膊都快肿成一大团了。糟了，妈了，我整条胳膊都麻了。听着雷云龙在那大吼小叫，急得黎涛火烧眉毛，他一跃而起，跳上了雷云龙刚才趴着的地方，拿起一柄巨大斧头，大喊：马勒戈壁，老子跟你拼了！巨蟹好像就相中雷云龙了，不管黎涛怎么砍，就是不鸟他。最后黎涛无奈，气血大爆发，直接一拳轰在了巨蟹身上，连坚硬无比的巨蟹鞘都被他一拳轰得稀巴烂。嘶嘶，原本昆虫的声音很小，都听不清楚，但是放大成这么壮观的一只，它的叫声还是有些刺耳，像是在耳道里用不锈钢勺子刮盘子。啊，受不了了，给我死！黎涛一拳一拳的砸出，气血爆发数倍，
直接将巨蟹打得胡乱爬行，倒是把巨蟹的注意力转移到他身上了。但是巨蟹一个尾巴就冲他扫来，尾巴尖上的毒液闪烁着晶莹的光，眼瞅着直接戳在他后背上，瞬间黎涛的面色漆黑，中毒比雷云龙还深。完蛋了，没想到我黎涛跟你这个废物死一块了。妈的！黎涛原本是不说脏话的，但是谁知道那天跟雷彪家主忽然相见恨晚，俩人大有结拜成忘年交的趋势，跟雷彪混了没几天就开始满口脏话，连雷云龙都受不了了。但是现在这境地，雷云龙也想骂脏话。二人都中了毒，直接滚落在沙漠里，眼看着巨蟹就要再次举起刺猬向他们来致命一击，他们连忙发出一记求救信号弹。那玩意在半空划了个弧，砰的炸开，前面那一堆篝火处的两拨人看见这信号弹，连忙疯狂地向那边奔去。只是等他们到了，估计俩人的尸体都凉了。正在这时，一个黑影忽然飞了过来，银白色的剑芒一闪，5个顾正阳跳到了巨蟹背上，仔细一看，实际上是5个残影，最终化作一个人影，干脆利落地击碎巨蟹尾巴，又将蝎子拦腰斩断，哀鸣一声，跌成2半，流出满地绿血。你们是不是傻？是嫌弃这里的鹤岩巨蟹不够多，还放信号弹？你们怎么不放大呲花泥？顾正阳骂骂咧咧，一只手一个抱起2个傻子，迅速地往后退去。果然，信号弹引来了密密麻麻的鹤岩巨蟹，开始从4面8方往这边爬来。顾正阳运起所有气血冲入双脚，飞快地跑着，很快就和前来救援的2拨人来了个对面。你们2家少爷被我带走了，快点回去，前面危险！黎涛和雷云龙也连连大喊。那2拨人还没反应过来，就看见对面黑压压的蝎子爬来，连忙大叫着往回退去。一群人毕竟都是武者，说逃跑还是比较快的，跑到距离秘境入口3公里处，这才把一群蝎子给甩掉。那些蝎子都扎堆的跑到了刚才放信号弹的地方，本就没有追上来太多，大家这才幸免于难。进了秘境安全区，护卫军在的地方给大家多了一些安全感。顾正阳一口气将2个傻子带出秘境，直接找到了杨国卫暂住房间，将除了杨国卫之外的人都赶了出去，这才开始给他们疗伤。取出2瓶高级解毒药，再取出2瓶强效金疮药。顾正阳一边骂他们2个沙比，一边给他们解衣服，将2瓶解毒药不由分说的灌进他们嘴里。顾正阳就开始飞快的拿出手术刀来，将黎涛后背上的毒素扩散处和雷云龙的胳膊上面中毒的血肉刮了个干净，都露出了里面森森白骨。这可是活脱脱刮的，痛得俩人嗷嗷哀嚎。顾正阳，你个王八蛋，连个麻醉药都不给，你弄死我吧！啊！黎涛中毒的地方可是后背，顾正阳直接将骨头都快刮白了，血和腐肉流了一地。这场景看得杨国卫都直皱眉，直接走了出去。算了，太惨了，惨不忍睹，还是别看了。要是顾正阳一不小心将人弄死了，大不了他上门解释解释，帮自己老弟说说话。但是估计这俩人的死因很有可能是疼死的，不是毒死。雷云龙的伤势比较弱，虽然先中毒的，但是他只是被划破了皮肤，现在胳膊麻了而已。看着黎涛在那疼得嗷嗷叫，跟着牙酸，但是还幸灾乐祸的笑呢。顾正阳反手就是一瓶强效金疮药给黎涛灌进去，就不管他了，然后拿起手术刀看向雷云龙，到你了。说着手起刀落，管他什么好皮肤坏皮肤，顺着中毒范围外的3厘米血肉一刀剜了下去。雷云龙瞪圆了眼睛，大喊：我还没做好准备啊，你干啥？你干啥？啊！嘎吱！顾正阳一刀刮在他臂骨上，也直接刮出白骨头来。黎涛痛得昏死过去好几秒，被雷云龙一喊，这回还一惊一乍的醒了过来。他一咧嘴，嘿嘿直笑，活该，叫你笑话我，疼死你！第169章，提个小要求。顾正阳敢这么干，可不是因为鲁莽和粗鲁。武者本身气血澎湃，区区外伤很容易就会恢复。别说刮出骨头来，给武者时间和充足的气血食物，就算断肢再生都是有可能的。当然，低阶武者除外。但到了雷云龙和黎涛，他们2个这个等级都3、4阶了，黎涛甚至已经半只脚踏入了中阶武者的地步，这点小伤不算什么的，他们吃几顿饭就能恢复。顾正阳之所以不用麻药，理由也很简单，他没有啊，他上哪给弄麻药去？再说毒性猛烈，他能将俩人的命救回来就很好了，还麻药？麻个头，给几条命去找麻药啊！所以黎涛和雷云龙脑子昏昏胀胀的，都知道不再嚷嚷，任由顾正阳操作。他们也知道只有顾正阳现在能救他们。俩人被顾正阳粗暴的刮骨疗毒后，直接痛得晕死过去，不再动弹。顾正阳直接又翻出了2瓶高阶金疮药灌到他们嘴里，又取出2瓶低阶金疮药撒在他们伤口上，这样的治疗就可以确保万无一失了。就连杨国卫当初伤了很久的魔灵伤都能解除，他们区区蝎子毒肯定无碍。而且顾正阳也能看见他们头顶的血条已经开始从一闪一闪的濒死状态恢复到了过半。
等他们醒了吃点东西，应该问题不大。少爷，少爷，快把我们少爷放出来！少主啊，怎么叫得那么惨？他们在里面干什么呢？医生来了，医生来了，快点让医生进去看看。外面雷家和黎家的护卫们都快吵翻了天，他们在沙漠里直接追出来，差点就把自家2个少爷给弄死了，哪里还敢耽搁，跟着顾正阳就跑。跑到广场上时候，顾正阳直接将房门关上，然后杨国卫就出来了。统领大人在这里，这里又是他的住处，外面的人怎么也不敢往里面追了。可是过了没多久，就听见了雷云龙和黎涛在里面嗷嗷的惨嚎，那声音听得让人瘆得慌。他们再也控制不住了，只想冲进去救人。多关心自家少爷也谈不上，反正自家少爷没命了，他们这些护卫也别想活着回去，主要还是心疼自己的小命。找医生的找医生，在门口吵嚷的在门口大闹，丝毫都没有给杨国卫面子。这下子杨国卫的脸色铁青，皱着眉望着他们。等里面的哀嚎停下，杨国卫捧起了手，身上的兔毛挎包在夜晚里闪闪发亮。来人！周围的护卫军忽然山呼一声，在。这声音吓得那些家族护卫一震，糟了，刚才就顾着自家少爷，连门口的统领大人都给忽略了。杨国卫冷哼，把他们给我乱棍赶出去。是。啊，统领大人不要，我们少爷还没出来呢。救命啊！少爷啊，我们被赶出去了，我们这就回去通知老爷。乌泱泱几百人终于散去，杨国卫翻了翻白眼，就你们家里那几个老头，过来还不够我一个手指头按的，吵吵什么？顾正阳从里面探头出来，嘿嘿的笑，谢谢大哥，要不然我怕他们给我吃了。你呀，做点事那么大动静，什么情况？他们被巨蟹毒着了，你治好他们了？治好了呀，把毒解了，自然就没事了。杨国卫顿时觉得有苦难言，谁都知道把毒解了就没事了，可是鹤岩巨蟹的毒是那么好解的吗？你当时普普通通的蝎子毒，扎一针就好了。鹤岩巨蟹的毒好解的话，今天就不会死掉那么多三阶武者了。兄弟，能不能把你的解毒药卖给我一些？杨国卫直接说买药，并没有说要药方，这还是让顾正阳有些出乎意料的。将那2个笨货送到这里的时候，顾正阳就已经猜到杨国卫会对他的药剂感兴趣。可是现在他想卖也卖不多，因为游戏在官服升级，他手里的解毒药只有1组，现在用了2瓶，也就剩下998个。我手里药不多，大哥，我拿到这个药的时候也没有什么配方可以现在造，要不然我先把手头的药给你留下，你看能治多少人就先用着，等明后天我再去弄。我已经将解毒药的样本给西门药业留下了，到时候看看西门星灿能不能研究出配方来。顾正阳说的时候极为诚恳，他也确实是没有配方可以造，就看西门星灿能不能做出东西。杨国卫认识顾正阳这么久，虽然知道这小子有点滑头，还爱扮无辜，但是他人是真不错，在这种人命关天的时候，绝不会胡搅蛮缠，趁机要价。这个时候这些话，杨国卫相信他。好，那就先用着。放心，城主府不会占你便宜，到时候会给你结算一个合适的价格，钱就从拍卖新武公司里面出。哼，向建东那个老贼，早晚我要活剥了他的皮。向建东跑了，雷司令亲自去追都没有追上，现在连雷司令都没了消息。顾正阳叹气，研究武器研究到疯魔了，也不知道他是真的驾驭了魔神，还是魔神驾驭了他。这些事顾正阳可说不清楚。大哥，没事，先用着，回头再说。我把解毒剂放在屋子里，我得留一点备用，其他的都给你们留下吧。等等，正阳兄弟，我还有个事需要你帮忙。杨国卫见他转身要回去，连忙道：大哥，你说什么事？在锦云市的清风山上，最近出现了一只凤领镖，那是一头灵兽龙角马，从黑甲虫秘境动乱那天跑出来的，现在我还找不到他的踪迹。凤领镖乃是4阶初段，现在红云秘境发生这样的动乱，我手下差不多等级的人全都被我丢进秘境里帮忙，现在实在分不出人手来。要不然你去清风山帮我看看，那边原来有个废弃的旅游酒店，曾经养着许多灵草，那凤领镖就在盘旋在那里。废弃的旅游酒店？顾正阳一听到这个，眼睛瞬间亮了。嘿嘿，大哥，这个事自然是没问题，但是我能提个小小的要求吗？第170章清风山废弃酒店。顾正阳美滋滋地走进房间，看着雷云龙和黎涛这2个倒霉催的，都心情大好。他将行军背囊里的解毒剂拿了900个出来，自己留了98个，想了想，他最后只给自己留了8个，又取出90个来。这90瓶可能还会救许多人，顾正阳也不是分不清好坏的人，在这个关键时刻不能留手。他不太需要解毒剂，还是留下治病救人比较好。有8瓶护体，足够他使用了。雷云龙和黎涛2人的 HP 在顾正阳的救治下已经稳稳地拉了回来，现在血肉开始蠕动，已经开始愈合了。顾正阳看他们还在睡，直接从行军背囊里取出了1整只的碳烤羚羊。
从行军背囊里刚刚取出来的炭烤羚羊还散发着滚滚热浪，烤全羊上面撒满了香气扑鼻的芝麻孜然和烧烤料椒盐粉。游戏里设定上赋予它的烧烤香味之最，瞬间铺满了房间。顾正阳轻轻一拉羊腿，瞬间肉丝牵扯着浓郁的汁水流淌在盘子里，他自顾自地先啃了起来。嚯，香啊！这羊腿香的哟！顾正阳一嗓子喊出来，瞬间床上的雷云龙就疼得坐起，手臂上的伤一牵扯，他差点没痛晕过去。我靠，太夸张了！顾班，你竟然在吃烤全羊！雷云龙痛得一边倒吸冷气，一边爬下床向烤全羊走来，声音和香气同样惊醒了昏睡的黎涛。可怜的黎家三公子，原本帅气英俊的外表，现在被战斗和顾正阳粗暴的疗毒方式弄得浑身血渍，脏兮兮的。他的伤还在后背，疗毒之后可比雷云龙还重得多。但是这丝毫不影响他灵敏的嗅觉。就见黎涛凄凄惨惨地嚎了一声：“你们给我留点啊！”一只炭烤羚羊，3个人分着吃，吃得满嘴流油，竟然还没够。顾正阳又瞥了他们一眼，取出了3个炙烤野猪腿。能有啥办法？老伙计太能吃。再说他们刚刚受伤，急需气血食物。哎，便宜你们了。顾正阳感叹，自己取出了一盘青团，捏一个捏一个慢慢吃。他早上刚吃过，没那么饿，吃了点烤羊肉就很饱了。嚯，这野猪肉也太好吃了吧！好吃好吃。顾班，以后你总拿我跟啊，你可千万别落下我了。你都不知道这几天吃不上你的饭，我饿成什么样了。顾正阳看着他膘肥体壮白嫩嫩的小脸，翻了个白眼。就这样还饿呢？从雷家试炼塔出来，他爸估计都得把他供上桌，又是在家族面前露脸，又是拿了大量气血丹的，他还能给饿着？真是想啥呢？黎涛和雷云龙吃饱喝足，打了个饱嗝，身上才觉得舒服，而且伤口处明显不疼了，开始丝丝麻麻的发痒。调动气血之后，那些血肉竟然以肉眼可见的速度恢复着。别看黎涛比雷云龙的伤势重，但是他体内的气血要更加充沛，远比雷云龙高得多，现在竟然比雷云龙恢复得快。雷云龙骂骂咧咧地看着自己的手臂，明显比旁边瘦了一圈。顾班，你刮肉也刮均匀点，你看现在都不一样粗了，多难看啊！那行，我给你削成一样粗的。别，可以了可以了，现在就很满足，不用再辛苦你了。雷云龙连忙怂起来。刚才顾正阳面不改色给他们挖肉的表情，他可是记忆犹新，这货太狠了，还是少惹为妙。景云市清风山，现在是凌晨3点，天还没亮，山区风景优美，气候宜人，可惜现在看不清楚，黑漆漆的一片。武者敏锐的目光虽然能够视物，却依旧被光线稀少干扰，看清楚东西有些困难。黎涛和雷云龙非要嚷嚷着跟来，他们的伤已经不疼了，解毒之后要不是顾正阳硬来那几下，他们也没必要疼成那德行。黎涛嘟囔：“黑漆漆的，上哪找啊？龙角马、长龙角吗？”雷云龙好奇地问，对所谓的凤岭标额外好奇。我也没见过，反正灵兽气息很好发现。我就好奇，魔兽怎么会从秘境跑出来？难道是伪装成普通魔兽，躲在人类卡车里跑出来的？顾正阳道：“那这样的话，凤岭标的智慧可就很吓人了。4阶魔兽啊，我从小到大还没见过呢。”雷云龙感叹道：“走吧，找找去。再找不到，天就亮了。我可不想耽误白天的公测。”黎涛无意间说了一句：“是啊，公测了，我也能进星际园了。真是超郁闷，为什么班上同学内测名额那么多，就我没申请上？”雷云龙气鼓鼓的，抽内测资格真是凭借运气，他那天的运气就超差。黎涛听着他抱怨，也黑着脸。没办法，整个黎家就小丫头抽中了，他也没有抽出来。幸好现在开放了公测，听说里面的最高等级才到50，要不然他得追第一梯队的玩家追到什么时候？一想到会让黎璎珞鄙视和按在地上 PK， 黎涛就有些气闷。这臭丫头，早晚得让他见识见识他老哥的力量。顾正阳打头飞身跃入山林中，跟他们聊着游戏不同，顾正阳正在查看地势。这片已经废弃的旅游酒店非常大，而且道路都修好了，现在只是有些破损，距离外面有一段距离，就处于半山腰。清风山有些偏僻，这边连个村子都没有，山上经常会有些魔兽野怪盘踞，旅游酒店哪怕雇上几个低阶武者进行防御，也始终会有骚扰游客的小精怪出来，所以后来人烟越来越少，就废弃了。办这个酒店的老板最终跑路，丢下了个烂摊子，已经5、6年了。这里地势很高，和外面只要有车就好，酒店建筑设计装修都是好的，简单收拾收拾都能住人，到时候排查一下水电和下水道之类的。顾正阳已经开始觉得很满意了。这个地方杨统领说了，要是他能将凤岭标抓回来，可以1000万成本价转让给他，且可以签订永久地皮协议，甚至连清风山这一面他都可以做主包给他30年。所以
顾正阳兴致勃勃地来抓凤岭彪了。要是抓到那个畜生，他未来烛龙殿的秘境门不就有安置地方了吗？简直完美。第171章，抓到了。清风山脚下的废弃马路上停着一辆新款的越野车，蛮山和高云峰从车上跳下来，望着不远处的废弃度假酒店。蛮山嘀咕道：“这个倒是很符合老板的意愿，可是这地方已经被统领府给接管了，听说过几天要参加法拍，我们怎么才能弄到？等拍卖吧。劝老板等等，我们都在城郊开车绕了一大圈了，这个地方最为合适。”高云峰已经开车在四周转过了，这地方偏僻又幽静，最适合。老板说这2天就要，他等不及的。先过去看看吧，里面要是太破，咱们还是换个地方。不太好弄，但是老板出面的话，应该可以。二人聊着天，走入了破损的度假山庄范围。这时，突然一抹红光从前面爆发，那是什么？高云峰和蛮山立刻从行军背囊里取出了自己的武器，全身戒备地望着前方。浓郁的灵力波动从面前涌来，显然有古怪。不好，快躲！高云峰和蛮山连忙落地一滚，一道红色的影子窜了出来，直接接翻了蛮山。灰灰，一只马蹄直接踏在了蛮山的手臂上，咔嚓一声，骨折声响，蛮山惨叫起来。滚开！高云峰立刻冲过来，这才看清，那是一头全身火红的头顶鹿角、似龙似马的生物，浑身皮毛光滑无比，上面还有金色的纹路闪耀，身形足有普通马匹5倍大，硕大的黑色马蹄犹如脸盆大小。会，这里怎么会有4阶魔兽？蛮山躲远点！高云峰再次试图将这奇怪魔兽马的注意力吸引到自己身上，给蛮山找离开的机会。你也不是他的对手，想办法快逃！蛮山现在不过3阶，高云峰至少还能跟他比划2下，自己刚一接触就被踩断手臂，自然是没有半点招架之力，赶忙逃离。可是他怎么可能让蛮山如此轻易离开？龙角马再次以蹄刨地，冲向蛮山。蛮山面如金纸，脚下想要离开已经来不及了。高云峰速度也不如这龙角马，惯性使然也无法再冲过来。他和高云峰顿时心里绝望地想到，这下完了。正在这时，一个身影忽然从远处狂飙而来，速度极快，犹如炮弹一样撞在了龙角马的身上。终于找到你了！这熟悉的声音让高云龙和蛮山顿时惊喜起来，他们异口同声喊道：“老板！”这荒郊野外的，他们怎么也没想到，在关键时刻顾正阳能出现在这儿。他这个时间不应该在玩新纪元吗？你们2个怎么跑这儿来了？顾正阳一下子就将凤岭彪撞翻在地，然后飞身而上，直接骑在了他身上。这回他才看见，原来凤岭彪攻击的2个人是高云峰和蛮山。老板小心！这龙角马绝对超越了4阶，别大意了。高云峰话音刚落，凤岭彪就已经长吟一声，倒腾着马蹄，想要将顾正阳从身上甩开。小意思，直接来吧，今天正好想要练练拳法。顾正阳从凤岭彪身上一跃而起，再次击出一拳，打得凤岭彪身体受力处震荡起了圈圈脂肪涟漪，传来一声闷响。啊！凤岭彪痛呼起来，转过身，以龙角冲向顾正阳。顾正阳身体轻飘，飘借力飞起，再次骑在了凤岭彪身上，开始一拳拳的在他脊背上击出。4阶的魔兽不会那么容易被打死，顾正阳使出了全身力气，打得凤岭彪后被血肉模糊。哈哈，再来！凤岭彪连续撂蹶子，将顾正阳从身上摔下，直接冲了过去，猛地撞在他身上。顾正阳气血一荡，和血肉融合的进度再次增加1分，同时他将脑海内的灵能凝聚一点，在凤岭彪和自己接触的时候直接激发了出去。轰！灵能直接干扰到了凤岭彪的动作行为，一股看不见的能量荡漾开，凤岭彪马眼上翻，差点被击出脑震荡。顾正阳脸色一喜，再次飞身一套拳法丢上去，打得凤岭彪只能昂首迎叫，却没了力气反抗。如此打了好一阵，凤岭彪彻底口吐白沫，倒在地上。顾正阳骑在他脖子上，满身红色的马毛，确认他服不服输一样，踹了他一脚。顾正阳这才拍拍身上脏污，笑道：“行了。”说起来复杂，实际上要不是顾正阳为了淬炼身体，跟凤岭彪选择肉搏，估计早就结束战斗了。4阶魔兽不比雷加试炼塔里的塔灵强，完活！以后这片地方是我们的了。顾正阳叉着腰，望着不远处的废弃度假酒店。啊，老板，咋回事？蛮山忙从地上爬起来，翻出一瓶金创药，自己咕咚咕咚喝下。手臂上的骨折伤很快就好了，回头统领府的人会跟你们联系的。说完，顾正阳比划了一下度假酒店原址后面的一处带泳池的小广场，那一片就泳池后面。以最快速度给我建一个超大的厂房，越快越好，要高一些，不需要特别大，
一天可以吗？蛮山还没反应过来呢，怎么就这一片就成他们的了？是不是太草率了？啊！然后前面的酒店找个设计师给好好改改，改成私家别墅，不要太奢侈，能用原来的就用，大部分地方也用不上。回头我会跟你详说。顾正阳不想为这种小事多操心，钱俱乐部那边都有，而且蛮山做事还算稳当，现在有高云峰在旁边帮忙，更是省心。改造成什么样子，也都不是短时间能完工的，他更懒得操心。再说，这地方主要为了藏他的烛龙神界秘境之门，其他都是小事。好吧，蛮山有点摸不着头脑呢，就被顾正阳丢下了个烂摊子。但是幸好这些事都不复杂，是个活人都能去给操办。顾正阳把这些都交代完了，不远处才气喘吁吁的跑来俩人，正是黎涛他们。我们来了！一看到躺在地上的那头大家伙，这俩人顿时倒吸一口冷气。太猛了吧！你3下2下就给打服了？4阶魔兽马啊！我们还以为能跟着动动手，战斗这就结束了。第172章宋郭小能手。一个3阶武者，你知道需要多少气血资源才能培养起来吗？我们锦云市现在一共就那么20万武者，其中只有1万人超过了3阶，4阶往上呢，只有1000人。而现在新武公司的一个狂妄的想法，让我们折掉了63%阶以上武者。狂妄自大的流氓，恶心至极的兵器贩子，向剑东就是个无用的科研疯子。他没事研究什么魔神神兵，人族的命还不够他祸害的。我给新武公司那么大的便利，那么多的资源，还给他们税收打折，开放便利大门，不是为了让他们拿我税收的钱去研究一些乱七八糟的东西。现在怎么收场？向剑东说跑就跑了，一会雷司令回来，我是不是得拿自己的头送过去赔罪？杨国卫在自己的办公室里对着杨百成吐槽，骂向剑东骂得脖子通红。这次的事情气得他不轻，而且还完全没有办法。像剑东那个疯子，简直让人恨不得直接把他生吞活剥。生气有什么用？新武公司科研部以后给我接管吧，你也少来这套了，想让我去管事直说，骂这个骂那个，多余。哼，只可怜你老爹一把骨头，还得给你去经营一个硕大的新武公司科研部。哎，老了，还得被自己儿子算计。杨百成摸了一把花白头发，自己的儿子为了让自己重新进入科研部，可真是费了大功夫，连这么拙劣的演技都发挥出来了，真是不去不行了。要不是自己对研究武器还有那么一点点小小的追求，他才懒得管这一摊子烂事儿。听到杨百成松口，杨国卫立刻面色一喜，笑着道：“老东西，你答应了？没大没小，我是你爹，天天老东西，我真应该直接跟雷司令告你个不孝顺的罪。嘿嘿，爹，别这样，小心气坏了身子，回头科研部那群疯子就不听你的了。”杨国卫立刻端来茶杯，给自己老爹添了杯新茶。哪个敢不听我的？一个个都是我教出来的，我脑子的东西，交给他们5%，就足够他们在新武公司混个差了。杨百成翻了个白眼，这小子真是揍不动他了，不然就吊起来抽几鞭子。说话真不好听，也不知道跟谁学的。想到这里，他忽然想到自己跟他爷爷好像也是这样说话的，瞬间把骂人的话憋住。得，随老哥儿，还能说啥？对，爹说的都对。回头我把新武公司经营的事再好好交代一下，您放心，保证你能在科研部混个舒坦。放心研究你的东西，咱们锦云市的新武公司以后可别再出什么岔子了。虽然我刚才跟你说的话有些做戏的成分，但是新武公司的事确实是让锦云市重伤不轻。像剑东家里的那几个人全都终身监禁起来吧，不然南田众怒。杨国卫还想继续说什么，杨百成却背着手弯着腰直接走了。他边走边说：“那是你的事，锦云市在你手里发展壮大到现在，你已经是个成熟的统领了。”正在这时，第9大队队长徐凯旋跑了来，大声道：“统领大人，统领大人，顾正阳回来了！”什么？杨国卫愣了，这不才去了1个小时，连上赶路，他们到那也就几分钟吧，怎么这么快就回来了？难道凤领镖跑了？不能啊，我一直派人监视那头畜生，他好像在那准备当窝了，怎么能走？接着徐凯旋继续道：“他还把凤领镖带回来了。”红云秘境之门的广场上，高大俊美的凤领镖比普通人要高出一个身子来，他昂着头颅，打着鸣，骄傲地望着地上那一群比他矮超多的人类，满脸的桀骜不驯。可是顾正阳现在就骑在他身上，感受到顾正阳，凤领镖瞬间没了脾气，忍住了想撂蹶子将他摔下来的冲动，抖了抖自己身上淤青处，难过的不行。刚才他就那样做过了，造成的结果就是被顾正阳直接暴揍了一顿，没有用武器，直接拳头挨肉那么打的，疼死了。顾正阳这一顿乱锤到底让他老实起来，可是
看向别人的时候依旧吊着眼角，极不服气。4阶的魔兽跑到了人类世界，这本身就是一个非常能耐的事，这就说明护卫秘境的人奈何不得他。可是谁想到他会折到一个小小的4阶武者手里？这人实在是力气太大了，全身上下跟铁打的一样，他根本踢不动，反而还因为反劲受了伤，能有什么办法？跑不掉，打又打不过，他只能暂时忍气吞声，等找到机会。还乱动！趴下！顾正阳高举拳头又要打，凤领彪连忙4蹄收拢趴在地上。马继人下，不得不低头。哼！凤领彪气得吹胡子瞪眼，哼哼几声，趴在地上，总算是和人类的目光平齐了。看着那些人往自己身边聚拢，凤领彪口中冒烟，真想一口火喷出去。是的，他还能喷火呢，只可惜遇上顾正阳的时候，连喷火都来不及就被打服了。这时就见人群分开，一个带着白色小挎包、穿着正统军官服的人走过来。他忽然感应到了此人身上的高级武者气息，头终于低了下来。这个人小妈妈打不过，怎么都来欺负我？小妈妈要回家找妈妈。嘤，委屈的哼哼几声，凤领彪认命的将头趴在地上。小妈妈委屈，小妈妈不说。老弟，你怎么这么快就将他抓回来了？太好了，你一人可解我千愁啊！杨国卫满面惊喜的走过来，拉着刚从凤领彪身上下来的顾正阳，就给了一个大大的拥抱。杨百成挑挑眉，自己儿子这是给顾正阳戴高帽呢？咋地？还想让他去干点啥事儿？顾正阳顿时心中警惕，统领大人这是又要给我安排什么活吗？但是脸上该给的笑容还是有的。他堆起腼腆的笑容，笑着道：可不是我一个人抓的，我哪有那么大的本事？黎涛和雷云龙，还有我的2个朋友也在呢，大家一起才能抓住他啊！一旁听声的黎涛、雷云龙等人一脸懵逼。咋地？这里还有我们的事呢，我们咋不知道呢？第173章，都占便宜。同样懵逼的还有蛮山2人，只是那俩人只是跟着傻笑，不说话。老板这么说肯定有老板的道理，他们唯一的相信的就是这个时候闭嘴就成了。雷云龙刚想张嘴说什么，却被一旁的黎涛用胳膊肘捅了一下。得，3人也算不是头一次作战了，一点点默契还是有的。雷云龙立刻闭嘴，反正看着顾正阳在那瞎白话，他们在一旁装傻充愣就行了。原来如此，雷家和黎家果然能人辈出，你们也是从试炼塔一起出来的，看来实力都得到了很大进步。杨国卫这才看向雷云龙和黎涛，这2人跟顾正阳关系很好，在试炼塔也同样得到了甜头，看来以后也可以多关注一下。谢谢杨统领夸赞。大哥，你打算怎么处理这头凤领彪？能吃吗？顾正阳扫了一眼，马肉似乎不太好吃吧，有点柴，但是这是魔兽龙角马种类的，会不会好吃一点？顾正阳这句话一出，吓得凤领彪立刻缩了缩脑袋，可怜死了，我都这么乖了，怎么还想吃我？这人没良心啊！吃！杨国卫和其他人听了，差点想掰开顾正阳脑子看看里面到底装了什么，怎么就知道吃呢？这可是罕见的4阶魔兽坐骑啊！就这玩意儿，教训好了带上马鞍，走到哪不比开车要潇洒得多？吃了多浪费啊！看着大家一脸古怪的望着自己，顾正阳嘿嘿傻笑，不吃不浪费了吗？看起来的好几百斤的肉呢，这可是4阶魔兽，兄弟啊，你知道骑上它入秘境可比多少车辆都要自在吗？他可是在秘境行走杀敌的最佳帮手，高达4阶，还是烽火双系，难得一见的宝驹。吃了，太暴殄天物了。好吧，本来还想向大哥讨2斤马肉尝尝。蛮山和高云峰在一旁只好继续装傻充愣。大老板啊，你这脑回路到底咋长的？你要是给他吃了，信不信杨统领给咱们都吃了？兄弟，今天这事情你帮了我大忙，你想要点什么尽管开口。杨国卫不再提吃不吃的事，再提下去顾正阳真要砍个马腿尝尝，他怎么劝？我不贪心，之前想要的东西已经说了，那个废弃的度假山庄位置我觉得特别好，我就想要那块地。顾正阳笑着说，那块地太适合自己了，一定得拿下。那块地有点太破烂了，而且在清风山上着实偏僻。你到底拿地想要干什么？造别墅啊！我最喜欢大房子了，但是那种好地方都太贵了，没钱呀。虽然你觉得那地方破烂，可是前不着村后不着店的地儿才便宜。我能花1000万就拿下那块地，多爽的事！回头房子都不用建了，直接装修一下，我就能住进去了，还通着公路，简直不要太棒！我就喜欢这种僻静地方，特别中意。顾正阳一脸暴发户的口吻，却说着抠抠搜搜的事儿。
好像是刚有钱又想装大款的感觉，听得大家一愣。好像确实是那么回事啊。那块地原本是用来建旅游酒店的，装修设计什么的都是请了名家来做，这部分就得省了多少钱？而且只用来做私人家用，那可就是豪华地方了，造个大家族都够了。再说杨国卫说过，只用他花1000万，统领府就把地皮卖给他，简直不要更便宜。想通这些，杨国卫真信了他的话，毕竟他年龄在那，只是个18岁的少年，家里还没了父母，有这种想法才是正常的。好吧，哈哈，老弟说的对，要不要我回头给你找几个装修设计师，帮你好好做室内设计？杨国卫道：不用不用，大哥哪里用麻烦你？真是不瞒您说，这1000万给您了之后，我还得买家具啥的，不知道啥时候才能住进去呢，慢慢来，嘿嘿。顾正阳一脸腼腆，好像是自己真的缺那1000万似的。但是在场的人都是谁啊？他们当时可是花了真金白银好多个亿在顾正阳手里买气血丹的，听他这样说话，差点没气吐血了。你还缺钱？你缺钱，我们攒了半辈子的家底都给谁了？可是看着那副天真腼腆的面孔，他们只好把话都吞进肚子里去。能咋办？自己的兄弟勉强信着吧。顾正阳现在的脸皮厚度堪比位面之隔，几人心照不宣，盯着他沉默了好几秒，最终还是杨国卫把这个话题别了过去。杨国卫瞄了一眼黎涛、雷云龙二人，道：向建东跑掉之后，我打算重组新武公司，而只是统领府一人之力，着实难以下手。黎家、雷家还有邢家，你们都是本地大族，若是有些想法，可以回头和你们家人商量商量。我将在3天后进行新武公司股权拍卖会。原本新武公司是向家独资，现在可是入股的好机会，你们可要和家人说说，此事关系我们景云市未来数百年的格局。重组新武公司，杨国卫竟然都没有提前打过招呼，突然就要重组新武，这件事他们当然感兴趣。作为本地大家族，新武公司这块巨大的蛋糕，要是能分一道，可就保证未来子孙后代有了一个大大的铁饭碗。黎涛和雷云龙虽然年纪不大，却知道这里面的关键，顿时眼前一亮。不过他们没有先答应，而是看向了顾正阳。这一举动看在了杨国卫的眼里，他忽然脸上带起微笑。看吧，还是我最有先见之明，先跟顾正阳拜了把子。顾正阳隐约已经有了景云市年轻一代第1名的趋势，这些所谓世家公子，现在不也连这种跟顾正阳没关系的事都要看他吩咐？这样正好，以后有什么事，只要跟顾正阳关系硬，他们这一代的年轻人就有了个风向标。顾正阳连忙笑道：你们看我干嘛？这样的好事，现在不答应，等到时候我杨大哥后悔，你们可就来不及了。大家哈哈一笑，黎涛和雷云龙立刻道：多谢杨统领提前告知此事，家中肯定非常愿意，事后一定要派人来统领府商量。第174章可怜的凤岭彪。杨国卫点点头，这么大的蛋糕不让利出去，城里这些大势力还不得上天？早晚的事，还不如在这个时候当人情送出去。顾正阳将抓捕凤岭彪的奖励让出去，他就得顺杆子拉着俩人进来。回头黎家和雷家都得感激自己提前给他们消息，这就是默契，不然找什么台阶给他们啊？凤岭彪肯定不能让的，但是区新武公司那点东西，科研部都被自己抓死了，一点市场和管理上的事，让他们几个大家族撕逼去吧。一时间大家你好我好一起好，气氛融洽的不行。杨国卫当然没太多时间放在这里，他交代了几句后就离开了。雷云龙和黎涛也哈欠连天的，在秘境里本来就折腾1天1夜了，又跟着顾正阳跑了一趟，中间还受了伤，现在想不困都不行。再说都想赶快将这件事告诉家里，好提前准备资金收购新武公司股份。都着急回家，就跟顾正阳匆匆告别，赶忙走了。蛮山和张云龙全程堆着假笑，一个字没说。场上不是世家公子，就是景云市统领，他们2个原本只是武者俱乐部打杂，当然没机会和这样的人物相识，闭嘴不言就是真理。这回人都走了，反而放松了一些。顾正阳笑着看着他俩，问：咋样？就那山庄批给你们全权负责了？高云龙嘿嘿一笑：老板，你倒是怪信任我们的，全下来没有几千万修不出来。我当然信你们，这点都是小钱，你们俩跟着我在秘境里都赚了几个亿了，这点钱还拿不出？顾正阳心想当然对你们信任了，你们以为我那10个金币的宠物项圈是白给的吗？现在他们的头像都在自己仆从页面里列着呢，别说行踪动态，就说顾正阳想要他们谁的命，只需要点个销毁就可以了。他们不清楚这一点，但是项圈现实化后给他们带来的是心理上的直接依赖，他们自己都感知不到。倒也是，俱乐部那么多钱都在他和蛮山手里，顾正阳竟然连问都没问过。
要不是他们确实想把俱乐部发展起来，这些钱足够他们两个冲上4阶。要是拿钱跑路，想想都刺激。老板，你还有啥要求？我们白天就开始帮你张罗。蛮山倒是很爽利，他现在唯一的缺点就是等级有点低。顾正阳对他们等级上也没太大要求，但是也不能落得太远，所以回头资源和气血食物还得给他们备足了。等烛龙神界秘境布置好了，他们也可以进去，到时补给上就不用自己惦记了。我说的厂房只是应急，越快越好。我需要一个很大很大的室内空间，你们前面装修的工人千万不要让他们步入那个空间范围，要做好十足的防御设施，最好明天就给我。用简易材料搭建就好，等有时间了慢慢造。我要放一个很重要的巨大的东西，明白了吗？而且是立马就要放。明白了。话说的这么明白，他们总算知道顾正阳需要的是什么了。二人连忙开始张罗此事，顾正阳也放下心来。看了下时间，已经快到早上了，他还要去买2个头盔给爷爷奶奶送去，给他们安装好网络，再教他们怎么使用。早餐就去爷爷奶奶家蹭饭吃吧。刚一出门，就看见杨国卫正在凤岭彪面前站着，面色铁青。他洁白的兔毛背包上面挂着一丝枯叶，正是刚才摔了一跤。看来凤岭彪也不是一般人能降服的。主要是顾正阳瞄了一眼仆从页面上的码头，嗨嗨，偷偷给凤岭彪认主了，这也不能怪我是不是？是大哥你也没说我怎么降服，当时给他打怕了，不给他套个圈，他不服气啊，不好控制。顾正阳给了凤岭彪一个颜色，那只畜生立刻不再撂蹶子，乖巧的站在那，就是头抬的有点傲。你这畜生，好好给我大哥当坐骑，他不会亏待你的。顾正阳立刻命令道。凤岭彪泪眼朦胧，你们人族都是啥呀？一个两个的都想骑我，骑我就骑我吧，还随意把我给出去。咋说也都签订了灵魂契约了，那么随意把我给别人骑，你于心何忍？连畜生都不如啊！虽说如此，凤岭彪还是可怜巴巴的弯了弯自己的脖子，打了个响鼻。杨国卫看见这情景，哈哈大笑，看来不是我降服他的，他还有些不服气。不过我堂堂6阶武者，骑你这个4阶魔兽已经不算委屈你了，回头给你找几匹毛发发亮的母马，给你填填后宫如何？一提到母马，凤岭彪立刻眼睛一亮，哟呵，这个还好，不跟主人在一起还有这等好处，那干嘛还要跟主人在一起？跟这个6阶的傻大个在一块也没什么不行，有母马骑还想咋样？会。凤岭彪甩了甩飘逸的鬃毛，头上的龙角闪闪发亮，觉得自己是世上最帅气的公马。畜生就是畜生，大哥你可不要太惯着他，该打就打。凤岭彪怨念的看了一眼顾正阳，有你这样当主人的吗？哈哈，哪可能打，这可是4阶魔兽龙角马，我肯定好吃好喝供着。听了杨国卫的话，凤岭彪老实了一些，要是真能过得好，跟着这个背着白毛挎包的小子倒也没啥不行的。对了，老弟，听说你在星际园里混得不错，等今晚上线，要不要来帮我训练一下小兵？我哪里能做这种事，大哥你也太抬举我了。不过回头需要什么装备药剂之类的，我可以想想办法。那提前谢谢你了。哈哈。就在二人聊得火热之际，忽然徐凯旋从外面进来，行礼道：报告统领，顾少爷，雷司令回来了。雷司令回来了。顾正阳精神一振，不知道向建东抓到没有。杨国卫连忙正色道：快迎接。向建东这件事可是闹得非常大，东联盟总司令去抓他，真心给他足够的面子了。可毕竟向建东是出自景云市，这个事他也有连带责任，也不知道雷司令想怎样处置自己。第175章雷司令的特殊爱好。顾正阳给了蛮山二人一个眼神，那俩人立刻撤退。这种事他们还不够资格，别等别人撵他们，还是自己撤吧。杨国卫大步走出去迎接雷司令。顾正阳刚想走，杨国卫却喊住了他：你就别走了，这件事你也知道，而且刚刚打穿了人家的试炼塔，总不能连个面都不见。顾正阳知道这是杨国卫在给他创造人脉机会，就嘿嘿笑笑不走了。至于雷司令，他还怕雷司令找自己麻烦，毕竟打穿了试炼塔，从里面拿走了那把长剑和吸纳灵能值的那灵术，这2样怎么说都是试炼塔里的重宝，他要是找自己要回去怎么办？引雷长剑还好说，雷司令要是想要，那就直接给他好了，自己现在也用不上。可是那灵术是直接传入脑海的法术，他想往外转都传不成，这东西根本没给他文字记录的机会啊！大不了自己把那些气血丹给他好了。顾正阳心里暗想，好像到了雷司令那个级别，气血丹这种东西他也不稀罕了吧？算了，雷司令可是东联盟老大，总不至于因为这点小事跟自己计较。顾正阳正想着，
杨国卫已经走出好远，他连忙跟上。很快，二人就迎到了风风火火飞身回来的雷司令。雷霆身着军绿色软皮盔甲，手上拿着一件金属制成的圆盘，那圆盘上面有着淡蓝色的纹路和缝隙，应该是一件机械武器。顾正阳并没有感觉到他身上的气血和灵能波动，但是心里却震惊更甚。隐匿气血或许是高阶武者的手段，这个可以理解，但是灵能他是怎么隐匿的？雷司令听说早已经到达9阶巅峰，甚至不知道他是否已经超越了9阶，进入无敌境。光是他能将全身能力隐匿的犹如普通人一般，就不是顾正阳所能理解的。顶级武者果真难以直视和猜测。见过雷司令，顾正阳连忙跟着杨国卫一起拱手见礼，然后就躲在杨国卫的身后，当自己是小透明。雷霆落地后，背着手上圆盘直接消失。他是有空间装备的，这个顾正阳都听蛮山说过，估计所有知道空间装备的武者都知道这件事。看了一眼杨国卫，雷霆面无表情说道：他逃进了深渊。我族与魔族有过规定，9阶以上不可随意逾越2阶。你今日犯了大错，可知罪？杨国卫立刻低头道：此事乃是我监管不够，请雷司令处罚。只有监管不力之罪。雷霆说话间，顾正阳忽然感觉到一阵威压传来，但是因为没有针对自己，并不能感觉这股威压有多强大。却见杨国卫已经额头渗出冷汗，低头面色惨白，显然雷霆的惩罚已经落下。新武公司背地里做的事，与我无关。笑话，这种事怎么可能认账？雷司令这是因为找不到向建东，来找自己麻烦了吗？肯定不能认，更何况这事本来就跟自己没关系。很好，我相信你了。忽然威压一撤，杨国卫就一下子坐在地上，毫无形象。雷司令忽然一笑，似乎这件事在这里已经处理完毕了似的。监管不力依旧是罪，罚你1年薪水，3个月修炼物资，自己去领罚。是。杨国卫擦了擦头上的冷汗，面色却依旧不变。这个处罚他领了，这是应该的。新武公司造成大祸，他本该早就知道的，确实是他疏忽了。雷司令已经足够留情。正在顾正阳以为这件事结束了，自己可以透明的离开之时，忽然看见雷司令的目光看向了自己。小家伙，胆量不错，就是你闯到了我雷家试炼塔的顶层。不过那把剑你现在用还太早，得看不惯自己家的东西被外人拿了。顾正阳拱拱手道：雷司令要是想要，我就给您好了。不过那是我的东西，您总不能白白拿走吧？引雷剑他现在还拿不动，肯定是好东西，不能轻易就让雷司令给套回去啊。雷司令一愣，忽然爆笑，哈哈，我可没想要。试炼塔里的东西也就那把剑和一些功法可以在终极武者身上，我拿来有什么用？不过我雷家的物件最好还是传承回来的。我有一个侄女和你年纪相仿，长相漂亮，你们倒是可以常常联络。顾正阳，杨国卫没听说雷司令还有给人牵红线这爱好啊？你这个东西怎么回事？雷司令轻轻伸手，杨国卫身上的兔毛挎包忽然浮了起来，飞向他。顾正阳甚至都没有感应到他的气息，轻而易举夺取一个6阶武者身上的物品，9阶的能力如此夸张吗？杨国卫心头一惊，却不敢夺回。不说上下级关系，就说雷司令的武道实力，哪怕夺走他小命也不过一瞬间，所以他很诚实的道：一件空间装备只能装5种物品。小东西？哦，空间装备只能装5种，确实小了点。雷司令一丝灵能探查过去，虽然不能探查这背包里面有什么东西，却能感应到这小玩意儿确实容量很小。给你拿回去吧。随手将小挎包丢回来，杨国卫立刻接着重新背起来。顾正阳忽然觉得有些自责，自己这便宜老哥确实有点寒酸了，回头找机会给他弄个大包去。向建东之事，我会派人继续跟踪，你就不用管了。哪怕是深渊之中，也不是没有我们的人。至于这边的武者武器市场，要是储量紧张，可以去东江城那边购买，我已经打好招呼。你尽快将新武公司重组，百城老教授要是能出山，就最好了。杨国卫点点头道：我爹说可以重组新武公司科研部。雷司令面露喜色，有杨老教授在，相信锦云市的新武公司会再次发展壮大的。若是有什么突出的科研成果，也可以向司令厅报告，若能量产，我可以让东方联盟适当采购，这就是个销量保证了。杨国卫面露喜色，笑着道：多谢总司令。说完，雷司令又看向顾正阳：我那小侄女长得闭月羞花，回头我介绍给你认识认识。顾正阳，别提这茬了行不行？第176章抢头盔。早上6点50分，此时
所有城市都可以看到一个奇怪的景象，那就是不少人都从半夜开始就搬着小板凳，坐在一间间小铺面前傻等。这些等待的队伍足足蔓延到了上百米远，甚至不得不排成数排，因为再过10分钟就是新纪元公司发放公测账号的时间。同时7点钟也是早就在内测期间就已经铺好的头盔销售渠道发货的时候。就在新纪元游戏内部宣布公测的时候开始，总公司的头盔就已经通过卡车发往全部销售渠道和平台。后半夜，所有渠道都已经装满了新款头盔。新纪元总部是非常开心的，因为只有公测之后，他们才能开放游戏商城系统，人类监管系统才能上线。虽然人类已经无法操控游戏系统，但是可以通过做活动和商城来赚取营收。简单来说，新纪元公测就是氪金的开始。头盔还是那个价格，注册账号也不需要花钱，但是里面会出一批崭新的被新纪元公司等待许久的时装和道具。这些道具全都跟实力和成长无关，游戏里的功能道具依旧需要自己从游戏里刷副本升级装备获取，可是那些时装和装饰表演性道具足以让新纪元公司赚得钵满盆满。他们前期为了这个新世界而付出的一切都将开始回本了。在南市街，这里同样有一处最大的新纪元游戏设备销售中心，此时这里同样爆满，一个绣着花臂的大块头堵在队伍的前头，马全已经在这里等了半宿。在他另外一条通道前面就是满脑袋子头发的王壮山，这俩人已经身负使命，就等着开卖的瞬间上前抢头盔了。大老板可是说了，让他们多买头盔，能买几个是几个，这次全俱乐部的人都要进入新纪元，这可是动辄好几10万的花出去。马全和王壮山兴奋不已，我们也是被大老板仰仗的马仔了。7点到，原本安静等待的几条队伍现在像是点燃了的鞭炮窝，哄闹了起来。头盔像是不要钱一样，不停地从仓库搬运到每个人的手里。一时间，新纪元公司股价再次狂飙上涨，乐得每个股东都像吃了蜜糖一样。这下可好了，公测了，之前付出的那些钱总算可以往回流了。早饭是简单的小米粥和包子，桌面上摆着的几样小菜都是顾正阳从游戏里提取出来的，清淡不油腻又能解馋。吃完饭，顾正阳将2个头盔拿出来放在桌面上，2位老人不由得围着那玩意儿看，爷爷更是戴上老花镜，站远点又看。这就是你说那个游戏的登录器，直接戴脑袋上的，会不会有什么影响？别给我们的老年痴呆加重了。爷爷担忧的道，怎么看怎么不像正经东西。瞎说什么，要是能害人，孙子还能给你拿来。我看就不错，这光流水滑的设计的多好啊。奶奶摸了摸头盔，眉飞色舞的说，他们一群一起跳广场舞的老太太里就有一个通过了内测的，天天跟他们说新纪元里多好玩多好玩，跟真的似的。他早就心痒难耐，想进去玩玩了。放心吧，爷爷奶奶，我都玩了很久了，对人不仅没有害处，还可以帮助人深度睡眠。你们晚上戴着头盔休息就行，保证能从里面玩了一整夜，早上起来还神采飞扬的。哈哈，瞧你这小子说的，都快出花了。行，我们玩，有没有什么注意事项啊？回头我们进去怎么找你？你放心，今天晚上我就在新手村等你们，到里面你们可以私聊我，我把我的网名给你们写上，记住了，进去一看你们就知道怎么操作了。好，这时髦玩意，没想到我也能碰了。对了，不好抢吧？我今天下去买菜，就看那间小店面前人都排到马路上去了。我有朋友在新纪元公司卖头盔的，给我留的。放心吧呀。哄着2个老人将头盔连通好，帮他们设定了角色信息，建立角色。现在是可以申请账号的，等晚上公测一开就可以直接进入了。2个老人一戴上头盔，进入那逼真的设置环境后都惊叹不已，那种全真实的触感让他们对这个游戏也开始充满期待。同时同样的情景在世界各地不停地上演着，买到头盔的回家设置角色，没买到的继续在排队。当然还有一些人买不起的，像是当初的顾正阳，只能在外面徘徊，看看网络上的热门视频。毕竟一个头盔1万块还是很贵的。新纪元这个游戏彻底的开放了，黎家、黎涛和其他几个哥哥们也开始设置角色。邢家老爷子则在孙子的帮助下设置了账号，开启了游戏角色设定。同样，城主府内一大群被选定好的士兵也挨个戴上头盔，开启角色设置。只是他们的角色设定有规定的模板，不可以胡乱更改。杨国卫和杨百成也戴上了头盔。顾正阳从爷爷奶奶家出来，竟然发现大街上人和车子少得可怜，新纪元分店门口那排的老长的队伍也都消失了，又变得冷冷清清的。公测后将新增加数十亿的玩家，对主系统肯定是一个考验。今晚
怕是游戏里到处都是人了。而此时，他也该回去做一件非常有利益的事。他手头可是握着游戏里唯一一枚剑帮令，今晚上就要开启工会系统。剑帮令这玩意，他可不稀罕。那么就要提前预热，先到先得了。顾正阳找到萧军，这货也在帮自己爸爸妈妈设置游戏角色。顾正阳给他打了个电话，让他帮忙在游戏论坛里发了个帖子。几分钟后，萧军就打电话说帖子已经发好了，只是他依旧对顾正阳拥有第一枚帮派令感到不可思议，直接打断了萧军后面那一堆话。顾正阳打开了游戏论坛，就看见一个帖子以火箭速度窜到了第一名，甚至压盖住了系统更新消息的帖子。帮派系统开启，第一枚剑帮令将在今晚开服1个小时后开始拍卖，拍卖时间限定2小时。眨眼间，后面的回复量都超过了999加。再次刷新，这帖子已经被标红，后面加上了一个代表热度极高的火焰标志。第177章，雷若出来了，第一枚帮派令直接出来了，是不是游戏公司自己卖的？后台狗、策划狗整天说系统不归人类管，那这个帮派令哪里来的？发帖的建议挖坟看看，有惊喜。这肯定不是楼主的令牌，从哪黑的？笑话，你们是不是不知道新纪元的更新机构？要不是这枚帮派令，还不会解锁帮派系统。第一枚帮派令啊，这下可有看头了。许多大帮派今晚上入驻，不得抢掉头。上哪弄那么多金币去？今晚上入驻就有钱了吗？内测难道人家就不能抢几个名额吗？再说，不会满世界买金币吗？目测今晚卖金工作室得发一笔，金价上涨10倍。顾正阳简单的扫了扫评论，大概都是说这些的。实际上，确实也会如此。金价上涨会成为必然，这些帮派为了抢住第一名，绝对会狠狠收割一批金币。至于第一个帮派有什么用，顾正阳也想不到，这就得看见帮派之后有什么系统上的改变。总之，抢先原则，没有帮派不会喜欢。如此珍贵的剑帮令，顾正阳却没有任何想法。他手头的隐藏任务还一个列表呢，多得令人发指。想要剑帮，随时都可以再去刷个令牌。而且他也不想剑帮派在现实里和人牵扯就够深了，那是必不可少的。在游戏里，他只想独来独往，谁也别想捆住我。回到家里，手腕上的通讯器开始滴滴滴的响个不停。顾正阳叹气，就知道会这样。看见剑帮令的消息，西门星灿就给他拨了个电话。通话列表还有黎璎珞和邢大春的号码。现实里知道自己在游戏里玩得很好的朋友都来打电话问，显然都盯上了顾正阳的剑帮令。西门星灿肯定是代替他妹妹打的，恶女阿珂手下一堆人，现在正想法子建帮呢。而黎璎珞和邢大春都代表着各自家族，他们肯定也要建帮派。顾正阳全都没接，直接任凭他们通讯消失，然后就收到了短讯。当然不回复，你们爱谁派谁派，反正卖剑帮令的是萧军，跟我顾正阳有什么关系？只要我不承认，就没人知道是我的。顾正阳觉得他们两家甚至根本摸不到剑帮令的边，他们只是景云市的大家族，但是新纪元已经涵盖了全联邦，最起码交易行的范围也在东联邦之内，他们买不起。没事，有第一枚就有第二枚，回头等剑帮令没那么火热了，再刷到再给他们。还有各个市的统领府都参加了游戏，他们手头的金币可不是简单几个小家族能撼动的。东江城，雷家，雷若面色惨白，浑身脏污，终于被从假山后的禁闭室里放出来。身边的2个仆人连忙帮他换上衣服，擦洗面庞，这才看起来有个人样。少爷，老爷把头盔给您送回去了，让您一会去见他。他面色阴郁，望着西边，拳头紧紧地攥了起来。顾正阳，雷云龙，我终于出来了。因为在试炼塔里的失利，雷若将下个10年的东江城雷家试炼资格输掉，他被罚官禁闭1年。不仅如此，他在雷家以往的所有权势全都消失了，他的父亲甚至开始扶持他弟弟，打算撸掉他继承人的资格。这对他来说等同于没有了未来，关禁闭1整年啊，又失去了继承权，他的人生基本上从此以后画上了句号，已经没有未来了。可是在这个时候，新纪元竟然开启了公测，还开启了帮派系统。幸运的是，整个东江城雷家只有他进入了内测，他现在在游戏里已经小有名气，所以雷家需要一个人带领新纪元里的雷家势力，他就成了唯一一个人选。毕竟也曾是最受宠爱的大儿子，他父亲也就此提议将他释放，恢复人身自由，继承权可以不给他，但是游戏里还是可以带领雷家再将功补过，从游戏里做一番事业。这个提议立刻得到了长老院的一致认可，他这才被放了出来。我出来了，顾正阳，你等着瞧吧。沐浴之后重新回归清爽，
雷若这才来到父亲的书房里，敲了敲门。进来。雷若的身子更瘦弱了，在禁闭室这些日子，他因此是食不下咽，如今显得整个人更加病弱，却隐含锋芒，看起来颇为犀利。进去后，向雷金海行礼。雷若道：“父亲，我来了。”雷金海抬头看着自己的大儿子，眼眶有些微红。他性格并不强势，在家族里很受长老院的控制。虽说雷家不会有第二个姓氏的人霸占族长之位，但是他却生了2个儿子，3个女儿。长女已经28岁了，还未嫁人，颇有雄心壮志。若不是女儿身，长老院里怕是已经有许多追随他的人了。另外2个女儿都还年幼，倒是没有什么声响。可是雷若的弟弟雷战已经年过16，不是小孩子了。只是一个长老院，现在已经分化3个势力，每天吵吵嚷嚷，让人头痛。雷若又做出那样的错事，原本以为已经无法出头，却因为新纪元而重新被释放出来，所以属于他那部分势力的长老又开始蠢蠢欲动，家宅不宁啊。雷金海叹气道：“出来了就好，以后切不可随意乱做决定，尤其是有关家族势力，三思而后行。父亲教训的是，儿子知错了。去吧，好好休息一下，准备今天晚上的游戏公测。”好。刚一回到住处，雷若就看见了一人，正是和他一起进入试炼塔的李胜。好兄弟，你终于出来了，我接到消息第一时间就过来看你。李胜见了雷若，连忙上前恭喜。经过此事，雷若已经判若两人，他不再那么桀骜，反而变得沉稳许多。他笑道：“亏你还惦记我，李胜，你还记得我之前跟你说的话？查的怎么样了？”李胜往外看了看，然后小声道：“顾正阳的消息我查到了，不过我劝你还是小心行事。我听说他跟景云氏大统领杨国卫2人结拜成了兄弟，可见这人在景云氏已经成了气候，不比什么大家族啊。”雷若面色一沉，叹了口气：“我知道了，我不会轻易找事的。现在维持住自己地位才最重要。今晚游戏里一定要拍卖到那枚剑邦令。”第178章无敌老旋风。哥，你联系上顾正阳了吗？女阿珂，也就是西门佳怡，坐在沙发的最角落里，一脸失落地问道。西门星灿摇摇头，挂掉了通讯器。看来只能在游戏里拼一把了。幸好这段时间我们的团队也打了不少金币，再联系一下其他打金团，买点吧，争取给你拍下来。你怎么就确定第一个帮派令就是他拍的呢？肯定是他，只有他才能拿到第1枚帮派令。说完，西门佳怡就把头埋在膝盖上，开始拒绝交流。西门星灿叹气：“我这妹子看来是彻底败给顾正阳了。”同样的情景也出现在黎家和邢家，但是顾正阳全都没有给他们消息。笑话，当然不能接任何一个人的电话。顾正阳还打算用这个剑邦令在游戏里发一笔，金钱面前谈友谊，这不是折财运吗？欢迎来到新纪元。版本更新公告：新纪元终于开启公测了，亦可以任意创建游戏账号，欢迎大家呼朋唤友进入新纪元。2帮派系统开启，可以组建帮派了。3万众瞩目的系统商城开启了。4修复少量 bug。5一长串的系统公告弹了出来，里面每一条下面都有一些详细的解说，不过顾正阳没详细看。这游戏的体验如何对他来说已经不是最重要的事情，只要这个游戏存在，他就能当2个位面的2道贩子，哪怕这个游戏已经渣到没人玩，渣到疯，他也得继续玩下去。所以看这些有什么意义呢？连帮派系统和公测都是自己给开启的，直接无视。很快面前的视线开始扭曲，他终于登入了人物角色。视线里的画面变成了巍峨的烛龙殿，他是在烛龙神殿小世界里面被迫下线的。游戏一关服，他就从里面弹了出来，来到了烛龙殿外。私聊信息里的滴滴声不绝入耳，顾正阳直接无视掉一大串的好朋友们，因为他们全都是在询问帮派令的，这个顾正阳也不想回答，所以干脆无视。至于今天的每日任务，等拍卖会结束再说。他故意将拍卖时间设定为开服1个小时后，就是为了让大家有点时间去凑齐金币。包括萧俊他们那个打金小团队还攒了一大堆金币，就等着40分钟后涨价了。当然涨价肯定已经开始了，论坛上那个帖子浏览量已经破100万，哪个玩游戏看论坛的还不知道了。在大量的私聊信息中，顾正阳终于找到了2个 ID。 无敌旋风，乖孙儿，我们上来了。风情万种，奶奶来了。正阳啊，你在哪呢？顾正阳，这都是什么名啊？老头老太太都这么会玩吗？颇有一种几十年前剑鼠游戏的取名风范啊。还风情万种，果然游戏里面就是容易暴露本性。看来爷爷还想在游戏里打怪升级，走无敌流。你们在新手村等我，看看新手村标号，我这就来。好。
新手村18675号，18万多。公测之后这么疯狂吗？顾正阳记得自己进去的时候，新手村也就10个啊。看来这游戏是真正的全民游戏了。毕竟能在晚上充分利用一下睡眠时间，谁都愿意来。知道了。顾正阳本想摘掉自己的荆棘套装，但是一想到神圣感的黑暗玄冥套装好像更夸张，就停了手，叹了口气。没办法，他最后跑到服装商人里买了一套白版的50级烛龙兵甲，花了50银，直接换上。去见爷爷奶奶还是低调一点比较好。来到传送阵，他直接传送到了新手村，然后输入编号，这才传送了出去。在传送之前，他还找到了萧军的 ID 搬砖，要自强，私聊了新手村编号。光芒一闪，传送到达后，瞬间顾正阳被眼前黑压压的人群挤得无比眼晕。哪怕是已经编号到了18万的新手村，里面依旧被人挤得水泄不通。但是幸好不卡，这个叫做纪元0号的主脑系统真是非常强大，这么多人一起涌入，不仅没有感到卡顿，就连传送都没觉得比其他时间要长。看来不用担心找不到人了。顾正阳跟爷爷奶奶约好了到新手村门口的牌匾下见面。这个地方是人最少的，其他 NPC 处几乎全都是玩家。正在顾正阳到达牌匾处时，就看见头顶无敌旋风、风情万种的一男一女笔直的站着，他们身上都穿着新手布衣，手里拿着木棍，背影看去，二人正对着周围的环境左摸摸右看看的，真逼真啊，和现实里一样。老头子，你看我都能站直了，我走路也不晃了，咋感觉你脸上的皱纹都少了？哥哥，进来的时候可以捏人啊，我特地将皱纹效果捏到最小。嘿，你这个老太婆还风情万种，想在游戏里干点啥？你个死老头，不也把皱纹捏少了？还无敌旋风，咋地？就你这老胳膊老腿，还想去打怪升级啊？那怎么？咋说我年轻时候也是参过军的，一身手艺还能在游戏里发挥发挥。嘿，哈，少丢人显眼了。就你，属性面板你都看不懂，这有啥不懂的？战力值越高越厉害，肯定的。顾正阳在他们身后站了足足1分钟，看着老两口拌嘴，他在后头偷笑。不过这游戏还是无限逼近真实的，他们身体或许会数据化，和其他人进入游戏一样，但是面容状态还是老人家的样子。臭小子，怎么还不来？爷爷嘀咕着，一回头就看见顾正阳正弯着腰在后头笑。嘿呦，你这小子来了不吱一声，找打？顾正阳吱，好啊，笑话你爷爷是吧？看我不揍你！老头拿着木棍直接打了上来，顾正阳又不敢躲，只好挨了一棍子。可只是一下，就见老头自己化成了白光，复活去了。顾正阳身上飘起了一个灵，糟了，忘了自己身上有反伤属性啊！爷爷，我错了。奶奶你先待着，我去接他去。第179章，又是机缘任务。孝顺小孙子顾正阳兢兢业业老老实实的带着二老在新手村里跑了起来，前前后后帮着做新手任务。老头死了一次后，气得鼻子都歪了，也开始不敢随便打孙子。没办法，他都满级了，真是打不动啊。刚做完菜园打兔子的任务，私聊滴滴起来。搬砖要自强，顾搬，你在哪呀？我到新手村了。给萧军发了坐标，就看见他飞速的跑了过来。一路上，奶奶正准备下手的一只兔子也被他吓跑。风情万种黑了脸，盯着萧军。哎呀，奶奶我错了，阻我，我给你打任务怪去。老太太刚想举着木棍打他，但是想到了老头的事，从鼻子里哼了一声，转过身和老头一起追兔子去了。顾正阳瞥了他一眼，组个头，你去跑一趟交易行，给你个任务。啥任务啊？萧军刚说完，顾正阳就直接当面发了个交易信息，对方交易剑帮另一枚，是否确认？看清楚交易栏里面的东西，萧军站在原地像是被雷击。等等，我说大哥，你要干嘛啊？这个给我干啥？顾正阳道，你以为给你的？去，帮我挂在交易行，卖完金币再转给我。你就不怕我公报私拿啊？萧军笑嘻嘻的接受了交易。顾正阳对他可是有救父之恩，这点小事倒也没啥不能帮的。仔细一想就知道了，他跟顾正阳刷了2天每日，他身边的朋友们绝对是游戏里的第一梯队的高玩，这些人肯定都是帮派令的出售对象。而在交易行里买卖东西都是能看见对方交易 ID 的，顾正阳不想告诉他们呗？那又怎样？我缺一个帮派令的金币。顾正阳无所谓的道。萧军张张嘴，怎么感觉他在吹牛逼，就是抓不到证据呢？行，这名我来出。什么时候挂上去？10点，记得记拍2个小时，拍太久也没意思。好嘞，那你今天还做每日吗？拍卖完再说。你的金币卖掉了吗？
还没，10点拍卖，我当然得等9点40才卖啊，那个时候价格才高。那我在这儿陪爷爷奶奶刷怪，还是自己跑去玩？随你。好嘞，顾班再见。说完，萧军屁颠屁颠的跑去给爷爷奶奶也哄得乐呵呵的，这才被爷爷踹了一脚之后，坐着传送阵离开。其实萧军的 ID 大家也都熟悉，跟顾正阳熟悉的几个人也知道这帮派令只能是顾正阳拍卖的，他想隐藏的对象本来也不是自己这群好友，顾正阳只是不想在好友之外再招惹麻烦，太烦。哎，别抢我兔子，你这老太婆，慢点打，就你还无敌旋风呢，还不如我。看着2个老头老太太掐架，顾正阳笑眯眯的跟上。可是这时机缘任务又跳了起来，新手村的噩梦，一群逃跑的玄冥生物无意间来到了一处小村子。大侠，正好你在这里，新手村的居民正等待你的救援。任务限制等级50级。任务奖励：玄冥狐皮袍时装，女，虎皮背包配方30格，初级经验丹配方，初级经验丹1000点经验，每1小时只能使用1枚。等等，这3个任务奖励是认真的吗？时装就不说了，游戏里掉落的时装肯定是商城买不到的，每一件都是抢手货。就说虎皮背包配方和经验丹，这2个东西绝对就是发财好物吧？这是游戏更新之后新出的东西吗？在之前，背包格数最高的也不过是行军背囊，也只有28格子。还有经验丹是为了刚刚进入的这群韭菜准备的。看着奋力刷怪的爷爷奶奶，顾正阳长叹口气，这任务的刷呀，至少也得给他们1人准备几个经验丹吧。老头老太太肯定没那么大耐心一路刷怪升到50级去。看着面前山壁上出现了一个紫色的光圈，那个光圈上面漂浮着任务专属，就是其他玩家看不到的。顾正阳只好在队伍里留言：爷爷奶奶，我去做个任务，你们有什么事等我回来再解决。无敌旋风，去吧去吧，我们忙着呢，没空管你。风情万种，乖孙子，不用担心我们。顾正阳怎么觉得他的任务已经完成了呢？这老2口根本不需要自己带着玩啊。直面灿阳退出队伍，顾正阳看着距离不近的山壁，快速的将装备换上，瞬间荆棘套装的金色翅膀展开，他腾空而起，向山壁飞去。无敌旋风，等等，老太婆，那是小羊吧？风情万种，他怎么有翅膀？私聊频道，无敌旋风，大孙子，我也要翅膀，你回来给我们也准备一个呀。顾正阳翅膀一歪，他差点从半空中掉下去。奶奶推了一把爷爷，风情万种，瞧你给孙子吓的，还翅膀，想当扑棱蛾子啊？无敌旋风，嘿嘿。顾正阳哭笑不得，翅膀这玩意也不是随意能打到的，这得碰运气。自己这身装备已经绑定了，想给爷爷都给不了，回头去系统课经商城看看好了。一闪身，他就已经进入了山壁的传送阵中。再出来，他面前的景象已经重新改变。新手村还是那个新手村，但是里面到处都是浓烟和大火，玩家们消失不见， NPC 村民们惨叫着四处逃窜，几头浑身散发着黑炎的魔化 BOSS 仰头嘶吼着。最前面的是一头魔化玄冥虎，它浑身皮毛夹杂着黑紫色的光亮，瞳孔已经变成了红色，体型庞大，足有卡车大小。它一爪子就拍炸了兵器店的炉子，火焰瞬间四散开来，烧到了草药铺的柴火堆上，瞬间燃起大火。在村长家的屋子上，一头半个屋子大的皮毛雪白，夹杂着红黑魔化符文的狐狸仰头叫着。而一名看起来只有5、6岁大小的魔童，双目赤红，穿着一件红色肚兜，他悬浮在新手村的上空，周身萦绕着黑紫色的气焰，手中却掐着一个村民 NPC 的脖子。顾正阳仔细一看，这不正是整天拿着木棍打兔子的李婶吗？顾正阳叹息一口气，游戏做的太逼真也不好，总是没办法将他们当成真正的 NPC 啊。这些人分明就是村子里的村民，就算没有任务奖励，顾正阳此时也忍不住了。他翅膀一挥，手持黑暗玄冥剑，直接一个移形换影冲了过去。放开李婶！第180章，怎么变成了个坛子？李婶脸色涨红，在一个比他个头还要小的童子手中，就像是一只破旧的玩偶。他看向顾正阳，伸出手：“少侠，跑！”可是这句话还没说完，就被魔童一手掐断了脖子。李婶的脑袋耷拉着，没了声息。哟，这就死了，不好玩。魔童直接松手，李婶尸体被丢了下去。他还一脸嫌弃的挑挑眉，将手掌在衣服上擦了擦。顾正阳瞬间一股火气涌出，他连忙飞身过去，将李婶的尸体接过。当初进入游戏的时候，就是李婶交给他的第一个配方，如今竟然死在自己面前，顾正阳心头不由得涌出阵阵酸楚。这些普通的 NPC 百姓招惹谁了？庞大的魔神之间战争，怎么竟是百姓遭殃？
就像是顾正阳在情景动画之后再也没有看见过新丰镇的老镇长一样，他害怕李婶在这里死了，新手村里就不会再有这个 NPC 了。咯咯喽，小小凡人，你竟然想跟伟大的我作对吗？小小魔童说话嗓门却很大，声音像是通过某种功法被扩散过，震耳欲聋。顾正阳将李婶的尸体好好的放好，脑子里却在想这条任务说明。新手村的噩梦，一群逃跑的玄冥生物无意间来到了一处小村子。逃跑的玄冥生物，他们是玄冥生物，和魔又是怎么回事？涉及到魔神大战吗？逃跑的，那说明有人在追杀他们。这游戏里的势力现在已知的只有神、魔、人三种，玄冥应该也算是魔族。玩家和 NPC 自然是代表人族的，那追杀者又是谁？是神族吗？这些东西在脑子里转了一圈，顾正阳就已经站起身。管他呢，爱谁谁，现在他脑子里就一个想法，砍了这丫的熊孩子。呵，受死！顾正阳懒得和一个怪物性质 NPC 说什么对话，翅膀闪烁之间飞到和魔童平齐的半空，瞄准了魔童。暗夜隐匿预见令已经打开，脚下出现了一个黑色的法阵，从法阵之上从下而上的开始分散溢出一丝丝黑色素，他一身璀璨的荆棘套装也散发出了淡淡的涟漪。激活所有的 buff， 顾正阳一个暗夜斩冲了出去，黑暗玄冥剑瞬间化作一道剑芒，仿佛一柄放大了的光剑，直接向魔童落去。你胆敢！魔童说话间就举起了双手，以手臂外侧对准顾正阳的剑影，在他手臂之处瞬间形成了一面几乎有3个人大的血色盾牌，盾牌之上有光影流转，每次闪烁都有一个骷髅头的影子隐现，似乎一张骷髅样的脸在迎接顾正阳的袭击。轰！黑暗玄冥剑和骷髅脸击在一起，两种不同的光影炸裂开来。片刻，玄冥剑代表着的金色光影就轰中了魔童，那张骷髅脸瞬间击散，化作光芒碎片。魔童一脸惊诧的被击飞了出去。顾正阳并没有就此放过他，激活技能移形换影，瞬间出现在魔童落地后的影子里，一剑从魔童的后心穿过，瞬间一个血红色的89347跳了出来。魔童的 HP 眨眼间仅剩下一丝闪烁的血皮，竟然没有秒杀，真是可惜啊！魔童大喊一声位移，顾正阳说着刚想再补一刀，忽然魔童身下法阵一闪，他的身影竟然消失，同时一头咆哮的猛虎出现在顾正阳面前，直接一爪子拍来，正是魔化玄冥虎。同时那头屋顶上的狐狸也跑了过来，对着顾正阳嘶吼，同时他身后的九尾尽数竖了起来，一阵阵紫色的实质样声波击到顾正阳身上。顾正阳没有预防他们这一手，被老虎的爪子拍落，滚到一边，同时九尾玄冥狐的声波也让他耳鸣起来，仿佛身体散了架，轰隆隆作响。23847，这一下是玄冥虎拍的。1938 273 228，剩下的持续损血自然是九尾狐的声波。糟了，这狐狸的声波竟然还持续失血！咕噜噜，连忙取了2瓶高效金创药喝下，血量终于被拉回来。顾正阳皱眉，他已经很少喝加血药了，这次几位还真有点水平。哥哥，凡人，你太小瞧我了，忘了告诉你，本尊名号赤焰。轰！一个红色的圆圈闪现，圆圈内密密麻麻的阵法一闪而过。与此同时，血色的火焰从顾正阳身下烧起，他瞬间感受到了烘烤和炽热。游戏里是没有痛感的，可这种灼烧感依旧让人觉得不舒服。顾正阳连忙飞身而起，但是这团火焰竟然跟着他上了天，那团阵法像是直接附着到了他身上。顾正阳忍着灼烧感，盯着那位魔童赤焰，直接打开了黑暗玄冥套装的被动技能表。黑暗震慑，一阵光环顺着顾正阳的身体从外释放出来，直接将3个魔族生物弹出，同时打断了老虎和狐狸的技能 CD。 黑暗污染，一大滩黑色素瞬间污染了那3个魔族生物落脚地，他们的头上立刻出现了降速出血的负面 buff。 黑暗震荡，又一个不同于震慑光环的黑色光环出现，直接将他们3个推出去10米远，同时多了一个击退和打断的图标。而因为顾正阳的失血又给他们带来了不同程度的反射伤害，眨眼间魔童赤焰、玄冥虎的 HP 都损失了一大截。不可能，他们怎么还能反抗？为什么还没有死？这只是一个人类吗？魔童赤焰的血量再次飙红闪烁，这次就真的只剩下了一丝血皮。老虎因为被魔童移形幻影替换下自己，承受了顾正阳一击，现在也只剩下1/3 HP。唯独狐狸的血值还有80%，可是依旧被顾正阳的技能吓破了胆，发出了嘤嘤嘤的声音。继续上，这个凡人也不过苟延残喘。3只 BOSS 再次对着顾正阳一拥而上，同时发挥出了自己的大招，准备一雪前耻。可是当他们靠近顾正阳的时候，
却发现那个顾正阳只是站在原地任由他们攻击，却根本没有反抗。这不对劲啊！这时他们才发现自己的血量竟然不停地往下降，仿佛有一个无形的绞肉机在他们周围旋转。咦，眼前这个一直不动的无耻凡人，怎么变成了一个坛子？第181章，和神族 NPC 加好友。魔童子赤焰忽然反应过来，糟了，他们攻击的根本不是那个无耻凡人，他们中计了。可是已经晚了，他们看不见的情况下，顾正阳已经开启了绞杀漩涡，化作3个不停旋转的绞杀影子，疯狂地收割着他们的 HP。魔童子的血量再高，可已经剩下了血皮，根本承受不住此时的斩杀压力。第一个挂掉，第二个是那头老虎，狐狸是第3个。当他们3个全都躺在地上，并且爆掉了一地东西后，顾正阳的身影才重新呈现，而他们面前的这个直面灿阳已经消失，化作了一个普普通通的坛子。奇妙的坛子，紫色品质道具，该坛子可以散发出诱人的味道，吸引所有靠近生物近距离观摩。属性：嘲讽100%，持续20秒。没想到在这个等级下的怪物对这个嘲讽道具都毫无抵抗力，100%的嘲讽真的是相当强劲。顾正阳笑了笑，收起了奇妙的坛子，然后看向那3具尸体。这一战不算轻松，3只幽冥生物都非常强大，尤其是魔童赤焰那招替换，简直就是多了一条命。要不是魔童临时将老虎替换过来，顾正阳已经早在那个时候就将他杀死了。奇妙的坛子已经很久没有用过了，因为顾正阳根本不需要让 BOSS 转移注意力就能将 BOSS 斩杀。这次不仅用了嘲讽道具，还多喝了几个 HP 血瓶，真是危险啊！其他玩家可能刷普通怪物的时候都得喝血瓶，顾正阳这种感慨，要是让别人听了，肯定觉得他在吹牛。直接一剑收取，地面上吊落品瞬间被顾正阳收拢起来。因为是在新手村，他在入机缘任务副本的时候就将村民们的大英雄称号挂了出来，爆率10倍，经验10倍，时效是1小时。经验10倍已经用不上了，他的经验槽已经积累了无数经验值，因为现在等级只开放到50级，根本升不了级。而那个爆率10倍却是很好用，足可以让这个魔童子身上的东西掉光光。炽热火种，紫色品质，火焰伤害增加 60%， 火属性技能攻击效果增加100%，火焰亲和力100%，任意攻击都可增加火焰伤害，该效果可随时关闭。这个既然是一个火红色的光球，顾正阳只是轻轻触摸，这光球就化作一抹光芒，闪入他的体内，并且在属性面板上体现了出来。这东西简单来说就是给顾正阳这个角色加上了个火焰 buff， 同时他也成了火烧不死之身。顾正阳面露喜色，应该就是魔童子的本命属性，这都爆出来了。简单来说，好东西。就连凭 A 技能以后都会增加火焰属性，顾正阳的攻击能力再创新高。转移法阵，紫色品质技能可以在任何时候转移已经做好记号的人或物，施展时间为 0.5 秒，冷却时间1小时。原来魔童子将老虎转移过来接替自己伤害的就是这个技能，顾正阳并没有学习，而是将这本技能书留下来。随后就是魔童子身上的时装，一个肚兜，虽然带着唯一属性，但是顾正阳还是不想要。就一个肚兜，谁带啊？哪怕是唯一属性，那也丑死了啊！接下来就是2只幽冥生物上的东西，老虎和狐狸的皮毛、筋骨都成了材料掉落下来，还掉落了2把紫色品质的武器，但是无法升级。现在来看，只有正统可以升级的武器才好留下，但是这2把武器有一个特色，那就是不限制等级，所以这2件东西现在丢到交易行可就是宝贝了。不限制等级，等于让这群新人们有了在低等级就可以轻松做任务的好宝贝。当然，顾正阳打算留着送人，他拍卖掉帮派令后就根本不会缺金币，装备却很难得。老虎掉落的是一件虎头斧，狐狸掉落的是一个鞭子。玄冥虎头斧，紫色品质，不限等级，战力值345。玄冥长鞭，紫色品质，不限等级，战力值323。鞭子不太好用，但是这是在游戏里，只要甩得出去就能发挥出作用，所以这2件武器市场价现在至少能拍到1000金币往上，还是单个。后面就是一堆乱七八糟的属性药和金银币，没什么值得说的。这时一道金光闪过，一个人影由远及近放大，落在了顾正阳面前。落地之时，只听轰隆作响，就连新手村的广场都陷落了一些，震得一些不结实的房屋掉落了几个瓦片。这是一个巨人，浑身散发金光，头顶上的名字乃是精神圣子。他看见顾正阳后，刚想问少侠，你可看见这3位是您杀的？这时他就看见了地面上的3具尸体，顿时改了口风，看向顾正阳的眼光也充满了惊诧和惊喜，还有一些不可思议。是我？你是？
吾乃精神圣子，是神族密牢殿的看守者。这2个畜生劫走了魔童赤焰，吾追杀而至。原来是神族，感谢少侠替吾抓住他们。系统提示：神族好友度加300，精神圣子好友度加1000。您应该也受了不少损失，您想要什么样的补偿？顾正阳脑海里瞬间闪烁过很多东西，但是最后他还是问了问：神族能否将人死而复生？啊，这个有点难。以少侠能力，若是您这般人物，死而复生是不可能的，难度与王者死亡时间和实力都有关系。那就太好了，我只有一个请求，将这位凡人复活吧。顾正阳立刻飞身过去，将李婶的尸体抱了过来。精神圣子皱皱眉，复活一个凡人当然是举手之劳，这也太浪费了。你确定要这样做吗？他和你并无关系，或许我给你的奖励将会远超这位凡人的性命价值。顾正阳展颜一笑，既然有这样的机会，他当然不会错过复活李婶。生命从来都是无价的，我想这样做就好。系统提示：您获得精神圣子好感度加1000，您和精神圣子的关系晋升为好友。顾正阳，这样也行，我还能跟神族的 NPC 加好友，有点逆天了吧？好，我答应你。善良的人类。精神圣子展颜一笑，手中闪烁起一团白光，那团白光瞬间没入李大婶的体内，同时李大婶传来了猛烈的咳嗽声。可嗨嗨，水，我要喝水。第182章拍卖开始。顾正阳面前的画面开始有所变化，开始出现了人声、风声，新手村的玩家们也陆续出现在眼前。他们此刻就坐在李婶的房门前，很快就融入了正常新手村的画面里。顾正阳猜的没错，若是在剧情动画里李婶死去，在现在的新手村，李婶肯定也不会再出现了。这不，他们刚刚回归正常的时间线，就看村长家的房子哗啦一下塌掉了。要是顾正阳没记错，那正是狐狸跳下来的时候踩的。同时，新手村广场上出现了一个塌陷的大坑，那是精神圣子落下来时炸出来的坑。总之，李婶复活了，这就是好事。顾正阳连忙拍拍李婶的后背，扶着她坐起身来。李婶咳嗽了几声，又接过来顾正阳从水井旁用陶瓷碗接的清水，咕噜噜喝下后，这才满脸感谢地抓着顾正阳的袖子，感叹道：少侠，谢谢你救了我一命，要不是你，我今天肯定活不成了。嗨嗨，对了，少侠，我这里还有几个配方，反正全当是感谢你的帮助了，你一定要收下。顾正阳一愣，没想到还有意外收获。恭喜您获得绸缎荷包配方，紫色品质32格，十全大补汤，紫色品质药膳，恢复全部体力，每次食用增加100点经验值。羊血炖豆腐，紫色品质，恢复全部体力，增加10点灵力上限，仅限第一次使用。增加经验值的药膳，增加灵力上限的炖菜，还有一个32格背包的荷包。这也太贵重了，收下吧少侠，要不是你，我就已经死了。这些配方我留着也没用。恭喜您完成任务，您获得奖励：玄冥狐皮袍时装女虎皮背包配方30格，初级经验丹配方，初级经验丹1000点经验，每1小时只能使用1枚。玄冥狐皮袍，这是一件通体白色，还有9条尾巴的夸张狐皮长袍，毛皮光亮，极为华丽，看起来就是昂贵的料子。2个词：夸张、奢华。估计哪个女生看了都走不动路。第2个奖励是虎皮背包，这个还不如李婶给绸缎荷包配方好，绸缎荷包32格，虎皮背包只有30格，而且2种配方的制作材料也大相径庭，都需要橙色武器升级材料曜日灵珠。这个东西就不得了了，顾正阳只能做每日副本去刷，一天最多也就20个，所以注定了又是个不能批量生产的东西。价格就得高高的要着，回头做几个挂胶一行，狠狠地宰那些小玩家们一笔。而第3个奖励却是顾正阳最看重的经验丹啊，这东西现在绝对是最受欢迎的，可以排进目前最重要制作品。因为等过段时间这批玩家等级升上来了就没用了，卖不上价格。学习配方后，顾正阳一瞧，心里安定下来，因为所需要的材料大多数都是蓝色品质的，只有2个紫色品质的动物材料都可以在5世纪地图里面狩猎采集得到，并不算难得，甚至交易行就可以满足需要，可以批量生产，本钱可能高一些，但是卖的价格也不会很便宜。整理完所有奖励，顾正阳这才长舒口气，又完成了一个机缘任务。不错，他打开了好友列表，忽然发现在自己的好友列表里面出现了一个分区，玩家好友下面多了一个 NPC 好友，还可以这样，这是什么操作？这个游戏怎么可能跟 NPC 加好友呢？顾正阳点开一看，里面就只有一个人，就是精神圣子，而且
他的头像一直都是亮的。是啊，游戏里的 NPC 怎么可能下线呢？肯定是在线。顾正阳忍住给他发几个私聊消息的冲动，别到时候又冲过来给自己一个爱的抱抱。新手村可受不起他的折腾，打 BOSS 没把新手村拆了，精神圣子一来，新手村就差点全都毁了。我这应该是游戏里第一个和神族 NPC 加好友的人吧？烛龙要是不死，是不是也能跟我加个好友？正想着，顾正阳突然又接到一个消息：滴滴，您和新手村李婶好感度达到好友。得 ，NPC 好友列表又多了一个。这真是头一次玩游戏玩到和 NPC 加好友的程度。这些 NPC 估计都不会主动和玩家联系，所以加着吧，以后没准就能接个隐藏任务啥的。告别李婶，顾正阳手上还拿了一碗李婶刚刚熬好的兔肉汤，咕噜噜喝下，体力值瞬间补满。只是当他走出 NPC 的房间，瞬间被一群新人给围了起来。大佬，你这翅膀是从哪里买的呀？求大佬带我升级。小哥哥，你收徒弟吗？我才18，已经成年了。一个女孩扑闪着大眼睛，一个劲的给顾正阳抛媚眼。只是那满脸皱纹，怎么看怎么像是58。这游戏做的太逼真也不好，装年轻都装不成啊。顾正阳连忙扇呼着翅膀飞入半空，终于摆脱了那些热情群众。爷爷奶奶已经不知道跑去哪里玩了，顾正阳已经教会了他们基础玩法，所以倒也不用操心，他们到处跑去就是了。他看了下时间，马上就要10点了，干脆来到了传送阵，直接传送到了烛龙城。到了烛龙城，总算没有新人了，而且许多大号也都跑到新手村去在新人面前秀优越感。顾正阳还是头一次觉得烛龙城有些肃清。顾正阳来到交易行，打开了拍卖会，然后什么都没有操作，就在那看着。10点钟刚过，果然一条拍卖信息迅速被顶到了最巅峰。道具帮派令，拍卖者搬砖要自强。呼，开始拍卖了。虽然手里还有20来万金币，但是第一个帮派令肯定是要火一把的，就看这把火能烧多热烈了。与此同时，不同频道的各大城镇中，交易室面前都挤了一堆人。一是看热闹，看看这游戏里的帮派令到底长什么样；二就是参与拍卖的人了。顾正阳的私聊频道终于消停了，主要是大家已经将注意力转移到了拍卖行上。看见拍卖者的昵称后，所有认识顾正阳的人都心头一跳。果然，这帮派令就是他的。第183章，拍卖参与者搬砖要自强是谁？怎么没见过这个 ID？ 这不是个搬砖工作室的号吗？怎么可能？这货不就是个卖金币的吗？他要是能打到帮派令，我倒立拉屎。搬砖要自强，大佬，你的剑帮令拍完，能给我点金币吗？倒立拉屎的，你开直播吗？怎么，你用来下饭？哦，一瞬间，萧军立刻后悔帮顾正阳拍卖这个帮派令了。就见他的名字被大喇叭迅速顶起，一个个刷得起按数字排号大喇叭的土豪们带着他的名字使劲调侃。萧军那一身寒酸的保底毕业装，怎么看也不像是能够打出第一个帮派令的玩家来。顾正阳看着交易面板，悠闲地取出了一杯腰果青汁。这玩意只有第一次使用会加战力值，现在喝只是因为酸酸甜甜的比较好喝。滴滴，私聊响了，搬砖要自强，顾搬，你就知道会发生这样的情况对不对？才让我给你拍卖帮派令，害死我了！现在我的好友等待栏里至少有3万多人等着加我好友，我的私聊频道已经999加了。萧军一阵咆哮过后，顾正阳笑眯眯的回复：直面灿阳，爱你3。搬砖要自强，你跟谁学的颜文字？直面灿阳，恭喜你火了！搬砖要自强，谁要这样火呀？这些消息烦死了！直面灿阳，明早等我给你弄点好吃的弥补弥补。搬砖要自强，我要能加气血的那种。直面灿阳，保证加的你流鼻血。帮派令拍卖，每次限定加价为1000金币，而只拍卖2个小时。先不说萧军之前已经将他们搬砖工作室的金币都卖光了，就说现在金币市场上的交易额已经是昨天官服时候的10倍。这是游戏市场，金币涨价10倍已经是非常大的事了。正常来说，能够涨到50%就算是高价，更别提动辄几倍的增长。就这样，依旧供不应求。谁让交易行拍卖资格只有现金才能加价？这可不是光喊口号就能加上价格的。金币交易网站是新纪元公司研发的，算是官方网站，在游戏里面也能进行交易，所以金币时刻根据市场价变动。当然，这些金币将会有一大部分重新回归市场，还有一大部分会滚到顾正阳的账号里。顾正阳拉开制作栏，一边接着从交易行里购买来的材料，不停地制作着各种道具。吃的最多，他发现在现实里吃东西感觉比在游戏里吃的更香，气血恢复的也更多。
游戏里属性增加100%饱食度的，基本上在现实里都比那些带等级的灵牛肉气血要高，吃的太多真的会把人补出鼻血。他手上不停地制作着，从食品到药剂再到武器和背包，顾正阳也不怕消耗自己的金币了，因为马上就会有一大笔钱入账。当然，光是手头的金币就足够他这样消耗好一阵，还可以适当的在游戏里出售一部分回血。除了新打出来的经验丹和虎皮背包，这2样都需要满级副本里定量产出的曜日灵珠。狗日的系统还是要逼着自己去刷副本。他全身的曜日灵珠才制作了200个虎皮背包和200多个经验丹。材料里1枚曜日灵珠可以产出10份制成品，这算是唯一值得庆幸的。现在他有了烛龙神殿，等于有了个无限空间来增加随身储物能力，所以虎皮背包对他没什么作用了。这200个虎皮背包，顾正阳准备回头拍卖会结束丢10个，放在了交易栏交易，价格上可以挂上3000金币每个。这可是耗费曜日灵珠才能制作的东西。每个人的背包位都是固定的，背包格数越多，装的东西越多，而且还是目前系统里格数最多的背包，高达32个。其他那些买了金币拍不到帮派令的人，多余的金币总得花出去吧。我也是做个好人，来帮他们清理金币栏罢了，让他们金币买的值。因为一大批人的上线，各大城镇都分化出了数个频道。顾正阳特地找了个人最少的，倒也没碰到熟人。前10个频道里如今已经标红，许多新人号都跑到了烛龙城里，站在交易室面前一动不动。能干吗？肯定是在守着帮派令。就算不是自己拍到的，也要看看是谁拍了这东西。黎璎珞和新建账号的黎涛站在交易师面前，黎涛不由得嘀咕道：“你不是跟顾正阳关系很好吗？怎么连帮派令都没抢到？”黎璎珞斜着眼看了他一眼：“你知不知道这玩意得拍多少钱？白给你，你敢要吗？再说你跟他关系不好啊。”黎涛，女孩子大了，胳膊肘都学会往外拐了。哼，我说三哥也不知道是谁，把家里的流动资金都用来买气血丹，还说我呢。你的气血丹道不是花钱买的，你倒是拿出来贡献给家族啊。凭啥？那是顾班单独给我的。略，黎家只是来看热闹，他们虽然很想要，但是拍卖开始10分钟后，他们就知道根本买不到这枚拍卖令了。而邢家出了几次价后也偃旗息鼓，无奈他们都在内测的时候加入的人数不多，而且在之前也将大多数流动资金给了顾正阳用来购买气血丹。现在游戏里金币比不过人家，现实里联邦币也比不过别人，还买啥？瞪着眼瞧吧。频道21里，恶女阿珂捧着守望着交易行，手指时不时的点个加价。他手头金币一直都不少，先不说西门家本身就是做药剂生意的，资金上一直没问题，就说游戏里因为家族一开始的鼎力支持，他也积攒了不少物资和金币，不然也不会那么嚣张。若虚公子加价1000金币，恶女阿珂加价1000金币。若虚公子，这是什么人？这名字取的就像得多吃点6味的黄丸。阿珂站到最后是可以想象的，但是到现在才加入的一个人让顾正阳更吃惊。最强剑客龙啸天加价1000金币。龙啸天？他咋还来凑热闹？对啊，这家伙好像还有个什么最强军团来着。第184章不见外。1个小时后，顾正阳伸伸懒腰，将制作好的物品全都整理好，打开人物属性板，点了一下烛龙神殿，东西就被他放入烛龙神殿。这个地方以后可以跟现实相连，作为背包来用，最好不过。只是这背包确实大了点。打开交易行，拍卖上价格最高的就是帮派令，已经红得发紫，标在了第1行。帮派令当前竞拍价格为68万金币，最低竞拍需要1000金币。68万金币了，这些人也太豪了吧！顾正阳一直觉得，哪怕是第1枚剑帮令能拍到10万金币往上就算可以了，但是他实在是小瞧了这群人的能耐。而现在出价最高的是最强剑客龙啸天，拍卖的价格已经定格许久，距离拍卖结束还有1个小时。这个时候跟着凑热闹更疯的早就不见踪影，他们在10万金币以后就消失了，留下来的都是真的想把剑帮令拿到手的人，像是龙啸天、恶女阿珂都成了很有力的竞争人士，其他昵称顾正阳也不认识。至于公测才开始入场的一些联邦内其他城市的军团则都没有出手，他们倒是很想要剑帮令，可是没有金币，都是入场新人，哪里弄金币去买？现在金币都10倍了，买不起啊。手里捏着金币的不是商团就是大家族，关键时刻都不放开了。收购金币的广告还在不停刷新，一看就是某人家的小号。大家将金币统一在了10倍上面，不再涨了，原因自然是也涨不起。手头有金币的小玩家们也迅速的在抛售，因为玩家们都很清楚，只要拍卖会结束，
金币会一落千丈，回归到正常水平。顾正阳再次关掉拍卖型面板，开始搓生活技能道具。这1个小时，因为都在制作高级物品，他的各大生活技能职业都升成高级了。顾正阳现在可以算得上是全职业毕业选手，高级之上就是宗师，而宗师需要职业任务才能转职，还需要跑一趟 NPC 处理任务，所以顾正阳也不着急，就继续寻常速度的制作物品。他不关注，那是因为这个令牌不管拍到多少钱，最后金币都是他自己的。再看此刻真正的竞拍者萧军，人已经近乎癫狂，他怎么也想不到有朝一日自己能参与到几十万金币的交易之中，甚至这个交易可以目测最终会过100万金币。竞拍的名字可是他啊！萧军掐着腰站在频道1里面，嚣张的大笑，心想：我搬砖要自强，在此刻绝对名震全服。哈哈，别说顾正阳让他进行竞拍是在害他，其实他心里美着呢，以后我可就是全服名人，谁不知道我搬砖要自强的 ID。 顾正阳最先考虑的肯定是靠谱，第二考虑的就是他知道萧军这个人好这口，在游戏里出名他乐不得的。频道39里，雷若一脸铁青的看着面前的交易面板，他头顶上的 ID 就叫做若虚公子，身边的李强游戏 ID 为强者无敌，有些发愁的问道：大少爷，我们还要不要跟上？若虚公子看了眼自己的金币栏，里面还有100万多金币，他手头一共只有200万金币，本来以为有100万足够拍下这个剑帮令了，谁知道竞争如此凶猛。另外100万是他用来建设帮会的，家族里还有上百号人嗷嗷待哺，等待他的剑帮令。要是梭哈，家族里对他到底该如何评价？不管了，要是连剑帮令都拿不到，还有什么资格建设帮派？拿到剑帮令才最重要。恶女阿克那边始终一言不发的站在交易师面前，看着动也不动的竞拍价格，一身兔女郎的装扮，此刻竟然显得有些酷炫。我说妹子，要不你就跟顾正阳说一声，咱们手头这点金币不够砸的。西门星灿双手捧在胸前，望着他妹子那执着的样子，不由得出声劝说。我需要和顾正阳建立平等关系，要是私聊打开就成了我开口求他。哥，你不必说了，我会尽我所能在游戏里创造机遇，一个帮派令而已，还没到我非倾尽家产的地步。但是我要做的是将其他人倾尽家产。那要是你真的拍到了呢？西门星灿问完这句话，西门佳依旧一脸你是傻子的眼神望着西门星灿。哥，你最近是不是用脑过度没吃药？我拍到剑帮令就是我的呀。西门星灿，行吧，还能说什么？自己的妹子宠着就是了，一个游戏他爱咋玩咋玩吧。黎璎珞这边他们早就已经收了手，但是还没有离开。他拽着黎涛问道：三哥，那个若虚公子是谁啊？黎涛已经出了新手村，被黎璎珞强行拉到了新丰镇的交易师面前，他现在只想赶快练级去。什么剑帮剑拍的，在剑帮令的拍卖价格超过50万之后，他们黎家就已经宣告出局了，还不如早早为下一枚，甚至是下下枚剑帮令做准备。不知道我还能每个人都认识啊？他没好气的瞥了一眼黎璎珞，这个臭丫头彻底倒在顾正阳的那边了。不就是100个气血丹吗？就把你这个臭丫头收买了，哼！不跟我一起看拉倒。邢家呢？黎涛问。邢大春说他陪爷爷钓鱼呢，连看都不想看了，真没出息。黎涛说完这句话，就想到自己现在刚10级就被妹妹拉扯的满地图跑，好像也挺没出息的，顿时摇摇头。谁家有妹子谁知道啊？走了走了，你自己慢慢看吧，我去跟大哥他们练级去。在游戏里又不怕黎璎珞被拐跑了，黎涛一溜烟的就跑了。看着黎涛脚底抹油一样，黎璎珞摇摇头，自己这三哥不行的呀。他再三想了想，打开了对话框。柔柔小樱花，顾班，你在哪呢？我找你玩去啊。直面灿阳，我拉你。一会结束了，我们去刷每日。看着顾正阳的回话，他以为顾正阳至少会掩盖一下那个剑帮令是他的这个话题，谁想到他根本没有在意过这个事情，甚至自己以为他想把这事隐瞒起来都没有跟他提过，他却自己提了。一时间黎璎珞心里五味杂陈，这也太坦然了吧，他对自己还真是不见外。第185章，哪个才重要？到底是不见外还是不当回事？黎璎珞直接无视掉了后面那个选项，不管怎样，自己在他身边就好了，他也不反感不是吗？直面灿阳邀请您加入队伍。您已经加入队伍，是否传送至队长身边？是。面前光影一闪，黎璎珞就已经来到了烛龙城。顾正阳此刻穿着一身50级的白板装备，正站在交易师面前，手上不停地忙活着。要不是队友有特殊的蓝色名字显示，黎璎珞都差点没认出他来。
这怎么还将那身嚣张的翅膀装给收起来了？来了。顾正阳还在继续制作东西，黎璎珞就跑到他身前的花坛上蹲了下来，手撑着下巴，歪着头看他。顾正阳扫了他一眼，笑道：“怎么，是不是宇宙第一帅？”噗！顾班，你还会自恋啊？黎璎珞本来酝酿好的悲伤情绪被他一句话给打散。谁不自恋？况且我马上要成为游戏里的百万富翁了，自恋一下还是可以的。顾正阳这话说完，黎璎珞彻底绷不住了，问出了一直想问的话：“你怎么不把帮派另卖给我们呢？不管是谁，在现实里也掏得起剑帮令的价格吧？”他指的自然是一直一起刷每日任务的这几个小伙伴。游戏币难得，但是现实里的联邦币大家还都是掏得起。这个问题在剑帮令出来之后，他们询问顾正阳无果，就一直都缠绕在大家心中。照理说，他们跟顾正阳的关系真的不错了，不至于这样吧？而接下来，顾正阳的一句话却让黎璎珞酝酿好几10个小时的情绪彻底烟消云散。不值钱，没必要坑你们。顾正阳不在意的道。黎璎珞，顾班，你知不知道这可是游戏里的第一个剑帮令啊？谁拥有它就能第一个建设帮派。而在现在这个时候，第一个帮派将会领先所有人，谁也不知道帮派里有什么好东西，建设帮派驻地肯定会有很大加成。你怎么能说第一个帮派不值钱呢？因为很快就会有第二个、第三个，而第二个100万的金币不会那么容易有。顾正阳笃定的道，甚至手上的动作都没有停下来过。很容易有。黎璎珞突然被这句话给弄懵了。我说了，这东西不值钱。顾正阳扫了一眼自己的机缘任务面板，里面还有一大堆机缘任务和隐藏任务，这些任务里没有10个8个的剑帮令，顾正阳才不信。好吧。黎璎珞哭笑不得，果然能轻易得到的东西往往是不珍贵的。他怎么也没想到在顾正阳里问到了这样一个解释。别人趋之若鹜，倾尽家产想要得到的道具，在他看来就是一句不值钱。这让那些掏了几千万来买游戏里金币的人们怎么想？在别人看来，新纪元是他们的第二世界，而在顾正阳这里，他的世界只有一个，那就是现实。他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现实在努力，包括剑帮令赚来的钱也是要用在从游戏里套出资源。所以别人在游戏里那执着的感觉，顾正阳感觉不到。这一切都不如现实重要。拍卖还有半个小时结束，你要在这里陪我还是去忙任务？当然陪你。对了，打开交易栏，送你个小礼物。直面灿阳邀请您交易。对方放入虎皮背包8，玄冥狐皮袍1。黎璎珞，唯一时装，还有32个的背包。顾班，你确定这是给我的吗？这也太贵重了。顾正阳继续道，不值钱，随手打来的。黎璎珞瞬间陷入风中凌乱。这时装太美了，雪白的狐皮，光滑的皮毛，还露一条大腿，显得脖子下面都是腿一样。试穿的时候，黎璎珞可以看到这时装竟然还有9尾特效。不仅如此，背后还会有一头狐狸的特效造型，这绝对是几个版本之后商城里才能买到的东西，比带翅膀的好看啊！看起来就奢华高贵，还有一点点的风韵，这简直能将女性特有的魅力展现无疑。不仅如此，还具有唯一性，这就代表着这个时装只有一件，要是放到拍卖行里卖，绝对也是能拍卖到几10万金币的主。在顾正阳里，竟然就一句不值钱，太贵重了。顾班，这个我不能收，你去拍卖行卖吧，肯定很值钱的。黎璎珞连连摇头摆手的不敢收，顾正阳却瞥了他一眼，轻轻道：别人不配。对方确认交易。别人不配这4个字，让黎璎珞瞬间美得像是3伏天喝了冰水，大冬天进了温泉，整个人都蒸腾出一个个爱心小泡泡，觉得全世界顾正阳最宠的人一定是自己，所以再也没有半分犹豫，就按了交易确认。在顾班心中，只有我才配穿这个衣服，我是特别的。哎呀，真是羞死人了！顾班果然还是喜欢我的。以后要是结婚了，我跟顾班的孩子得叫什么名字？顾正阳歪着头，一脸疑惑地望着黎璎珞，这种扭扭捏捏的样子，跟他这个扛着斧头的力士职业有点不相符啊。怎么还发起呆来了？还不穿上看看？顾正阳也是觉得这件衣服好看，不想让例如最强剑客龙啸天那种人将他拍走。这游戏里肯定有和他一样的爱收集唯一性时装的人，要是这件衣服穿在了一个矮矬丑的人身上，顾正阳还不如不要那些金币，直接送人呢。思来想去，只有黎璎珞才最适合这件衣服。她个子高挑，身材窈窕，最能体现狐袍的风韵。关键是这丫头从一开始就对自己毫无保留的好，她有点好东西，自然会想着她。顾正阳笑道：在我看来，这件狐袍
比剑邦令好。剑邦令以后会有很多，他却只有一件，所以送给你。黎璎珞瞬间鼻头一酸，眼泪汪汪。谁说顾班不会说情话的？这不比情话好听？第186章180万。瞧瞧顾班这话说的，好的东西才给我呢。那剑邦令不是好东西，所以没有必要拿出来给大家。黎璎珞从昨天就开始累积的那一丝丝失落感，顺着这一件时装彻底消失了。还有虎皮背包32格的，其他人绝对没有。8个背包就足够让你的背包栏扩充32个格子。把28格的行军背囊丢掉吧，没用了。顾正阳说完，黎璎珞更感动了。还没见过谁有虎皮背包呢，自己这也是头一份。顾班对我真好。嘤。说话间，交易行的交易数额又开始动了起来。顾正阳专心地盯着交易行看，黎璎珞却已经换上了那身狐狸袍子。瞬间，9条尾巴在他身后展开，一张特效的狐狸脸同时若隐若现，而他周身一股华贵而慵懒的莫名气质涌了出来，加上背上那柄硕大的斧头，让黎璎珞整个人都显得一种异常的蛊惑感。顾正阳不经意一抬头，忽然愣住了，目光盯在了黎璎珞那条露出来的大腿上，微微蹙眉，是不是有点暴露了？幸好这是游戏时装，不会出现曝光的忧愁，而且好像并没有到达黎璎珞的极限。自己平时怎么没发现黎璎珞的腿这么长呢？顾班，好看吗？黎璎珞看着他眨眨眼，顾正阳笑着点点头，不错。瞬间，旁边的路人就用周围频道喊了起来：我去，这什么衣服啊？商城新出的时装吗？没有啊，我连礼包里面的概率时装都翻遍了也没有啊。太美了吧，我也想要。你要个头，我上哪给你买去？姐妹，你从哪买的？别告诉我这是打怪掉的。女神，你缺小白脸吗？瞬间，黎璎珞就被周围的人给围了起来，喊闹声此起彼伏。黎璎珞从一开始的得意洋洋变得有些害怕，人多了就是什么话都有。顾正阳顿时皱起眉来，关掉交易行，反正一会就知道交易结果了，不重要。他立刻换上了那深闪的人眼下的荆棘套装，金灿灿的翅膀扇动起来，直接在人群头顶越过，跳入黎璎珞身前，将他直接拦腰抱起。璀璨的翅膀继续闪动，他直接带着人飞了起来。看什么看？我给他买时装，可不是让外人看的。顾正阳板着脸，抱着黎璎珞飞入空中，消失不见。瞬间，下方的人立刻炸了。我去，原来是那位大佬，以一己之力刷出翅膀，开放新副本的大佬啊！这是大佬的女人，真美啊！果然，美女都被大佬收罗走了。散了，小心大佬给你刷到0级，爆掉装备。嘿嘿，我已经截图了。美女英雄，这帖肯定爆论坛。萧军得意洋洋的正在跟自己的搬砖工作室的朋友私聊。你看吧，现在全论坛肯定都在讨论我已经出名了。几个人哈哈笑着捧了他一会，只是当他自己在打开论坛的时候，瞬间发现自己的名字已经消失不见，替换掉自己的是几个高清大图置顶的帖子，而帖子里面的人正是顾正阳和黎璎珞，一个身着洁白的狐袍，美的一塌糊涂，另外一个忽闪着巨大金色翅膀，帅得闪瞎人眼。下面帖子的标题也是各种吸人眼球，神秘大佬的女朋友原来是这位美女，震惊！狐袍时装、金翅膀套装，原来都是一家人。最新时装截图，只有你想不到的，没有别人打不到的。论找个大佬男友的重要性，萧军，我好不容易借着顾正阳的光上一次热搜，怎么一会的功夫就又被他给抢走了？要命啊，顾老大，你怎么就不能隐藏点自己的光芒？这个时候秀什么女朋友啊？秀什么新时装啊？不对，女朋友？他俩发展这么快吗？不对啊，我纠结的不是这个啊！我的热搜，我的头条又被他抢去了。再让我嚣张2天，让我有机会泡个妞也行啊！实在不行，泡个小正太也行啊！借来的光果然不靠谱。竞拍时间还剩3分钟，若虚公子加价10次，恶女阿珂加价1次，编号187加价10次，最强剑客龙啸天加价1次。在最后3分钟的时候，剑邦令的交易立刻变得白热化起来，大家似乎都开始掏底，能出的金币都出个精光，而一个个名字出现的次数也越来越少，逐渐开始消失。最后，恶女阿珂和龙啸天拳都拍不动了，许多没见过的名字出现，开始了频繁叫价。这些人在之前都是没有出现过的。倒计13秒过后，雷若松了口气，然后瘫软在地，终于拍到了。他们东江成了一家以前一直在游戏里隐藏着实力，现在积攒的金币全都掏了出来，一共耗费了180万金币。这一次，
雷若不说伤筋动骨，也是掏干了底牌。他没钱了，只有20万金币是留着建设帮派用的，而其中一大部分金币还是现实里周转联邦币出来的。这些钱不仅代表着他们东江城雷家游戏里的实力，还代表着东江城雷家现实力量。总之，一句话可以概括，那就是伤筋动骨。落拍之后，恶女阿珂和龙啸天的金币返还回来，都松了口气。不管怎样，这是他们能哄抬出的最高价格了。说起来，要是真的将这个剑帮令拍到手里，还真有点没底。过了100万金币之后，他们就已经开始虚了。幸好还有人陪他们玩。这下180万金币落入顾正阳手里，他在游戏里可称得上是第一富豪了。顾正阳带着黎璎珞跑到了烛龙城烛龙殿顶，估算着拍卖时间结束了。这时私聊频道又闪了起来：恶女阿珂，恭喜！最强剑客龙啸天，恭喜！搬砖要自强，顾班，你发财了！180万金币啊！哈哈！顾正阳动了动手掌，抹撒着胡皮袍。黎璎珞羞答答的僵硬的站着，还不敢动。他问道：顾班，怎么了？顾正阳微微一笑：没什么，这衣服手感不错。黎璎珞低头看了眼自己的腰，一脸通红。那你摸够了，能放开我了吗？第187章，这可热闹了。我只是在摸衣服，璎珞你这个表情是怎么回事？顾正阳默默收回手掌，自己的衣服摸摸有什么错？女孩子果然爱多想。拍卖结束了，180万金币，公测之后，拍卖行加了5%的税收，应该有171万结余。哇，这么多！难怪当初过了100万金币之后，我爷爷就说别让我们瞎掺和，实在是太贵了。顾正阳点点头，咕咕，一只信鸽飞了过来，落到了顾正阳头顶，哗啦哗啦，金币声音响起，正是萧军给顾正阳邮寄过来的金币。看了眼物品栏里已经200多万的金币，顾正阳心中安心不少。金币现在要比联邦币实在，哪怕是现在玩游戏的人多了，金币依旧没有通胀，因为消耗的物品也多了，大家创造的金币远不如消耗的物品价值高，所以新纪元的金币还是非常值钱的。它本身就是系统主脑统一控制，没有人类参与，金币的流通兑换都是有来有往，不会凭空变出。顾正阳收获了200万金币，其他地方的收入就会降低，这是肯定的。我们回去吧。拍卖结束，世界频道开始热切地讨论起来，关于若虚公子的传说也开始拼命传播。雷若现在站在烛龙城广场上，看着自己的好友频道开始出现999加申请的数目，心中畅快不少。第一个帮派令还是给他带来了大量的人气，这正是建立工会必不可少的一点。于是他耗费金币，开始在世界频道上发散消息，东江城雷氏将在近期收人，敬请关注。很快热度又一次顶起，东江城雷氏一时风头无两。正阳兄，就看着他那么嚣张啊，这货带人进了修炼塔，不仅损失了几个人，还把下个10年的修炼名额让给了我，这样他们雷家都没惩罚，还放他出来玩游戏，真是有意思。难怪能养出雷若这样的人，整个东江城雷家的作风就不咋地啊，真给我们姓雷的丢脸。总司令怎么没把他们给除了呢？雷云龙申请了个 ID 叫做神枪东东枪，小嘴巴巴的一个劲讲东江城雷家的坏话。说起来，锦云城雷家和东江城雷家向来都是对头，身份城市都差不多，但是东江城一直发展的比锦云市雷家好，这一点是无法忽视的。顾正阳看着他头顶上的 ID 和一身新手装，翻了个白眼。人家怎么说也比你的审美强点，至少 ID 取的还像个人样。你还神枪东东枪，你怎么不小猫喵喵喵呢？雷若的广播起来后，大家才知道这个若虚公子竟然是那次东江城的雷若，所以雷云龙就和黎涛一起从新手村集合，和顾正阳发了队伍申请，被顾正阳拉到了烛龙城的广场上。剑帮令拍卖的热度一时间还没散去，但是各大副本门前已经开始人满为患，大家还是刷日常比较重要，并不是所有玩家都是顾正阳，刷每日副本能用3个小时就刷完，这些副本肯定是根据玩家们的游戏时长来算的，基本上就是8个小时左右的耗时量，还要算上有猪队友拉胯，自己实力不行找帮手，就算是固定队也得5到6个小时。这是恶女阿珂他们没跟顾正阳一起刷副本时候的工作时间，大家基本上自己刷完日常，还能再带几个老板刷下困难本，这一天就过去了，哪有什么时间看别人嚣张。大家也都清楚，雷若的风头在第2个剑帮令出来之后就会下去，只是第2个还会不会出现在拍卖行就难说了。你们到底有什么事？快说，我一会还要去刷副本，早点升上满级再来找我。顾正阳捧着手，黎涛就不说了，看在黎璎珞的份上，他也要忍让一下。但是
雷云龙现在跑过来干嘛？不到10级，来烛龙城观光吗？神枪东东枪，你不是有几个手下也进入游戏了吗？给我们联系联系，我跟他们玩去。去吧。顾正阳无语，跑过来除了嘚瑟一下，就是想找我的人一起玩游戏，倒也不是不行。蛮山、高云峰、娄小凤、聂威龙、马拳王撞山，加上雷云龙和黎涛，竟然还真凑成了8人一队。将他们全都加上好友，然后让他们自己联系。雷云龙和黎涛身影一闪，就回新手村升级去了。顾正阳就不管了。顾正阳知道雷云龙打什么馊主意，肯定觉得自己属下他会关注一下，给点装备资源啥的。他不跟雷家人魂，跑过来跟自己的人魂，打的就是这个主意。黎涛也差不多，自从看见自己妹妹那身装备和小丫头炫耀似的在队伍频道里面发出去的虎皮背包，就已经认准了抱住自己的大腿。顾正阳哭笑不得，还是邮寄过去了一批增加战力值上限和灵力值上限的道具，给他们一人一样。反正每个人一个种类只能使用一种，用他们家族的实力也能很快就买得起的。但是这个人情自己还是愿意给的，毕竟付出的材料费加起来不足10个金币，却能让8个汉子如此满足。划算。在交易行买，怕是得几千金币吧。将几个乐颠颠的人打发走，顾正阳的队伍这才清空。然后他又一键邀请，将自己的老队员请了过来。最强剑客龙啸天加入队伍，搬砖要自强加入队伍，恶女阿珂加入队伍，生活卫小仙女加入队伍，无奶型霸王加入队伍，药王星灿加入队伍。当恶女阿珂出现，看见黎璎珞身上的胡袍时候，瞬间眼睛像是凝住了，死命的盯着黎璎珞看。黎璎珞得意洋洋的挺着胸，大家一眼就能看出是什么情况。顾正阳又打了一件跨版本的新时装，还送给了黎璎珞。小仙女一入队，跟大家打了招呼之后，立刻冲黎璎珞扑了过去。哇哇哇！这是什么啊？璎珞姐，你从哪里弄来的时装啊？太美了吧！恶女阿珂面容铁青，阴沉的像是要下雨。第188章手刷引伤。最强剑客龙啸天一看见顾正阳就扑了过来，哀嚎着顾正阳不够意思，剑帮令拍到也不跟他说，那可是第一枚剑帮令啊，他都买不到。顾正阳笑眯眯的道：你买得起吗？龙啸天，欧神的刀老是插在我内心最深处。生活卫小仙女这才震惊的道：原来剑帮令是大神你的。他这才望向搬砖要自强，大叫：啊！原来是你拍卖的剑帮令，是大神给你拍的呀！我竟然没注意，你以前跟我们刷过副本吗？搬砖要自强，无存在感加1。那边说着话，西门皮肤爱好者、潮流时装守护者、游戏时尚富婆加1，此刻就来到了黎璎珞面前，盯着黎璎珞的衣服，眼睛喷火。他微微抬起下巴，看向黎璎珞道：20万金币，衣服卖给我。作为女性，那种微妙的情绪在黎璎珞这里早就放大。她笑道：你在想屁吃？二人眼神之间仿佛要激战出火焰，氛围焦灼，一触即发之际，顾正阳忽然看过来道：你们在聊什么？黎璎珞立刻笑逐颜开，抱着恶女阿珂的手臂道：阿珂姐姐在夸我衣服好看呢。恶女阿珂也微微一笑，对，我想让妹妹脱下来让我试试来着，她不太愿意。顾正阳叹气，一件衣服而已，不重要，再说穿上就绑定，她想给你试试也不成。黎璎珞撇撇嘴。恶女阿珂微微笑，原来如此。顾正阳扫了一眼自己的背包，今天原本只做了20件虎皮背包，给了黎璎珞8个，还剩下12个。行军背囊28个，出售价格是30金币，虎皮背包最多也就卖到100金币，就算是卖这几件也不过1000多金币。别看只多了几个格子，8个背包位全换下来就多了32个，这是非常大的空间了，所以价值就高在这里。顾正阳看了眼自己的队员，挨个给交易了2个虎皮背包过去，给你们一个小礼物。32个背包，还是2个？邢大春惊讶出声，他还没见过这么多格子的背包，绝对是特殊配方。顾正阳这运气真气人啊！龙啸天刚才还抱怨的像是个小寡妇，现在一下子跳起来抱着顾正阳猛扑。欧神，我就知道跟着你一起组队总能混点好东西，太帅了！只可惜被顾正阳躲开，扑了个空。这背包的价值不在于多少金币，而是在于市场上买不到，买不到的东西总不是金钱能衡量的。这太贵重了，大神，我不能收啊！生活卫的小仙女晃着脑袋，摇得像是拨浪鼓。她在和大神组队之前，连每日任务都做不完，现在能跟着蹭大神的车，哪里还敢收大神的礼物？恶女阿珂笑眯眯的在她头上 rua 了一把，这丫头太可爱了，收着吧，对她来说不是什么贵重物品。这家伙可是刚刚完成了100多万金币的交易。西门星灿听了这话，
原本想说什么，最后立刻闭了嘴。哼，这家伙都快把我妹子拐跑了，我拿他点东西算什么？再说他那么有钱。这个想法不都是别人对我的印象吗？什么时候我也对别人感叹起来了？只怪顾正阳这个人太特别吧。堂堂做医药行业的西门世家，现在要念叨一个武者散人有钱，总觉得别别扭扭的。几人今天开始刷每日的时候，是从低阶副本开始的。以几个队员的话来说，还要消耗一下剑帮令的事，现在没精力认真刷本，得酝酿一下情绪。顾正阳才不管他们怎么说，反正什么顺序都无所谓，他现在只想要副本任务的曜日灵珠，用来制作虎皮背包和经验丹。经验丹的事顾正阳还没有说过，这东西不能批量生产，再加上现在在位的几个都是满级，需要经验丹的很显然只有黎涛、雷云龙他们，还有顾正阳的几个属下。但是游戏里的经验刷几个怪就行了，经验丹宝贵的地方并不在这里，就算拿到交易行出售，貌似也卖不上价格。宝贵的地方的下线之后试一试。几个男人得的聊着剑帮令和拍卖剑帮令的人，顾正阳回头瞧了一下，总觉得女人们的气氛怪怪的，老是挤在一起窃窃私语不说，竟然动辄出现残血，一会黎璎珞残血，一会恶女阿珂残血，他们刷本的速度都为了等待回血而慢了一些。不至于啊，以前这俩人刷怪比谁都积极，尤其是黎璎珞血后防高的大力士，谁残血也不至于轮到他。可能因为新时装太分心了。顾正阳无奈摇摇头，女人啊，总是对皮肤那么在意。西门星灿一直跟着蹭队伍，手上不停地动一动，显然就是在制作东西。这家伙划水划得光明正大，因为这队伍里他的战力值显然只是个零头，输出不输出，对 BOSS 伤害毫无影响，简直跟角落里那小仙女差不多。终于再次刷到烛龙殿，这是最后一个高级副本，刷完这边，今天的副本任务就结束了。可以说顾正阳的游戏生活已经进入了一个稳定区，每天固定收入大概在几千金币上下，这都是因为配方有限制，不是因为材料不足，就是因为资源需要通过做任务获取。就像是曜日灵珠，狗日的系统，每天任务一共就20几个，还绑定不能自由交易。不为了几样这种材料，他才不愿意耗费3个小时刷每日，加起来就300多金币。顾富豪现在看不上。烛龙神殿 BOSS 轰然倒塌，每日任务顺利完成。正当顾正阳想要解散队伍离开的时候，忽然他发现在 BOSS 消失的地方出现了一个摊位，一个脸上画着外圆内方铜钱的商人笑呵呵地望着他们，而他的头顶挂着2个紫色的字“尹商”。看见这位，恶女阿珂几乎以飞剑一样的速度窜了过去。生活卫小仙女立刻惊叫道：“哎呀，是尹商！我曾经看见论坛里有人刷出过尹商，那概率跟中彩票差不多。我们竟然刷出尹商了！”第189章一折加不限购。尹商，顾正阳忽然想到了自己在前2天做的隐藏任务，从那个特别的女 NPC 尹红妆那里得到的奖励隐商联盟好感度，遇到隐商联盟概率100%。啊，原来就是这样。在刷副本的时候，只要有隐商路过，他就会出现在我刷完的副本中吗？要是按照小仙女说的概率很低，那应该会出售很多好东西。顾正阳摸完 BOSS 箱子，就听见小仙女在那边喊道：“时装！隐商竟然出售时装，就是好贵啊，最低的都要2000金币，高级的还需要材料兑换，太夸张了吧？这时装都是商城没有的，值这个钱。”而龙啸天和恶女阿珂都已经进入了购买模式，就看见2人头顶不停地跳动着金币的符号，显示正在购买中。这2个是顾正阳看见过最在意时装和皮肤的人，当然其他人也在意，只是没他们有钱。听说上线之后，他们第一时间将商城里所有更新的时装礼包都买了个遍，时装礼包赠送的材料直接让他们的武器冲向了12阶段。现阶段高级武器最高只有15级，加上了概率消耗，他们每个人不花几十万金币是冲不上去的。还是众人拾柴火焰高啊！恶女阿珂不用说了，整个西门家族没想过在游戏里发展什么，全力支持他自己玩，以家族之力就为了将他的社交恐惧症治好，在游戏里却走上了一条歪路，成了社交牛逼症。至于龙啸天，他一直没跟顾正阳说过自己的情况，顾正阳也没关心过，算是他唯一一个纯粹的游戏好友。看见大家都围了过去，顾正阳也走过去，他倒是想看看这个隐商到底有什么好东西。可是顾正阳刚一靠近，就瞧着隐商 NPC 对他笑呵呵的行了个礼。隐商联盟最尊贵的朋友直面灿阳您好，您想购买些什么？您在隐商联盟的任意购买都可以1折优惠，而且不限制数量。1折？顾正阳这时候才认识到从尹红妆那里得到的这个奖励是多么珍贵，而且他也在一瞬间认识到了在游戏里跟 NPC 方面的交好有多重要。相信过不了几个版本的更新，
他手头上那些神族好友度、各大城市好友度都将成为他手中宝贵的资源。尹商对顾正阳行礼和对话，其他人好像并没有看见，这应该是单独动画。我看看，哗啦，尹商的交易面板打开，瞬间一片璀璨的物品闪得人眼前发痛。最前面一行是各种紫色品质的药品，前面是红药，中间是蓝药，后面是一些特别效果的，例如增加战力值、防御值和给对方增加 debuff 的属性丹药。这种丹药都是限购5枚。最后一个更耀眼，竟然是经验丹，还是紫色品质，只是限购数量为1枚。秘制经验丹，使用后增加100万点经验值 ，CD 时间为48小时，出售金币为1万点。也就是说，这东西2天内只能使用1次。果然，游戏里还是以显示大家升级时间为主的。只是这个价格真让人牙酸。顾正阳下意识点了2下，瞬间交易栏里的限购数量为0，但是他竟然还能继续购买，而购买价格只有100金币，真是便宜到让人飘飘欲仙。顾正阳继续往下看去，第2页商品就全都是制作配方，全部都是，不管是实物武器还是纺织物，统统都是紫色品质的配方。这个当然不用说，顾正阳将这个页面的配方全都买了一遍。这些配方足够让他冲向各大职业宗师级大圆满了。到了第3页，竟然全都是时装，男女时装竟然有10几套，每一套都是商城不售的，或者跟商城时装微微有些颜色造型上的变化之类的。这些时装的价格从2000金币到8万金币不等，最贵的那一套竟然也带着特效和翅膀，只是翅膀很小，也不能飞，特效就是一点点光芒。但是哪怕是这样的时装，在游戏里商城里也是没有的，所以卖2万金币已经是非常划算的。在影商处购买都是购买即绑定，不能给别人使用，所以顾正阳也没买，不能倒卖，又没有他身上的时装好看，无视。而当顾正阳打开最后一页的时候，深深的吸了口气，里面是曜日灵珠、曜日神珠、灵水、灵泉、梦幻果、彩云玉，限购数量统统都是1，价格100金币到1万金币不等。尤其是后面的梦幻果、彩云玉，顾正阳都没见过哪里能够使用。也就是说，这2种材料应该是后续版本或者未出副本才会出产的特别材料，价格更是高达1万1枚。当然，顾正阳一折可购入，最贵的彩云玉也只需要100金币，还不限购数量，这奖励真是吓人啊！当然，看着一折之后只卖1金币1枚的曜日灵珠和10金币的曜日神珠，顾正阳忽然想到一个事情：以后虎皮背包和经验丹可以批发了。说实在的，顾正阳在游戏里已经很少有惊心动魄、心惊胆战的感觉了。这一刻，他觉得有点慌，这个挂是不是开得有点太大了？几乎等于游戏里的金币对他来说唾手可得，总觉得事情太顺利，让人无法安心啊！哇，太爽了！买完了，欧神，看我衣服帅不帅？龙啸天一句话喊出来，只见他已经换上了一身雪白的西装，是时装，周围还散发着淡淡光芒，2片拳头大小的翅膀在身后支棱着，倒是比之前的血腥人偶好看多了，至少能看见脸。虽然他的脸长得也不好看，至少有个人样。这时，恶女阿珂竟然飞速地换了件衣服。原本她也穿着这身时装的女装版，看见龙啸天穿，立刻换了一身黑色的紧身纱裙。这身黑色女装也是里面最贵的，同时带着点点黑色光芒特效。当然，翅膀一样的小。不过，这身衣服有一个装扮效果，头发瞬间拉长到了腰间，刘海整整齐齐的，一头漆黑瀑布般的发丝飘动，再配上他那张面无表情的脸，竟然觉得有些拒人千里的感觉。第190章真香。顾正阳看见璎珞的头顶也产生了金币符号，显然他也购买时装了。只是这丫头傲娇的没有换新衣服，毕竟影商商城里的衣服最多只是稀罕，顾正阳送给她的那件可是唯一。小丫头倔强的扬着头，绝不让自己的气势弱了。在她看来，今天可是她的主场。小仙女却眨巴眨巴眼睛，有些舍不得买，而且没钱。她的金币今天都卖掉了，比平日里高10倍价格呢。她辛辛苦苦攒了1000金币，今天都卖了。所以看着人家换新衣服，她也只能感叹自己的贫穷。毕竟小主播赚钱不容易，还要还房贷，压力山大。你也买一套吧。这时阿珂直接给小主播交易了1000金币。小主播眼泪汪汪，捧着阿珂的手大声喊：阿珂姐姐，你是我的救星，你放心，这个钱我一定会还给你的。顾正阳在这个过程中已经搬运了数组曜日灵珠和曜日神珠，囤在烛龙神界空间里。顶级道具都需要抢夺升级装备的资源，又因为有绑定属性不能挂上交易行拍卖，这样才显得弥足珍贵。
这也让这些材料成了目前最有价值的囤积物，也就代表着玩家无法从任何任务渠道外获取。引商这条渠道对顾正阳来说就显得无比珍贵，而对其他玩家来说，每次购买只限购一次，这点量真的没啥意思。所以引商对正常玩家的最大好处就是可以购买稀少时装。就像是在场的其他人，如今脸上正洋溢着潮红，那都是兴奋的。欧神，以后你刷日常一定要带我，不带我，我就用胶带把自己和你粘在一起，我无论如何也要跟着你。龙啸天兴奋的一直换衣服，对顾正阳的欧气已经羡慕佩服，极度的五体投地。生活为小仙女小脑袋跟着忙点头，可不是嘛，大神的对，就是香。西门星灿从鼻子里发出了一声是，不过该买的东西却一样都不能少。他可是发现了好几种草药类的配方呢，稀罕。行了，明天继续，今天散了吧。半个小时后，我可能在交易行卖点东西，你们看着点，有没有需要的？得嘞，欧神，记得有事就召唤我哦。最强剑客龙啸天离开了队伍。大家再见。阿珂拉着自己的哥哥和小仙女一起走了。邢大春全程没吭声，现在已经对顾正阳的好运气麻木到不想理会的地步。作为黎璎珞的死党发小，和顾正阳一入学就一直被他虐残的人来讲，顾正阳对他来说这3个字听着都扎耳朵。那我也走了。顾班，你有事喊我哈。黎璎珞见人都散了，扭扭捏捏舍不得离开，但是显然顾正阳不想带着他。和2人告别，又打发走了萧军，顾正阳耳畔这才清静下来。自从满级后跟他们一起刷副本，顾正阳就觉得这个过程简直无聊透顶，因为每天副本都是一样的，要不是有这几个朋友陪着，刷起来真是无聊。还是各种各样的隐藏任务爽啊，花样翻新，奖励还多。虽说有了隐商这个渠道可以购买任务必需品，可是他还是要刷每日，因为隐商只有每日任务做完才会刷新。但是次数可以减少，也算好事。稍微整理了一下背包，顾正阳也离开了副本。游戏背包用来储存道具还是更方便，而烛龙神界存在的意义更多是当成一个无限空间。以后要是背包满了，不小心装备打多了，可以直接丢进去，免得到处找地方清背包。9离城城外茶摊，顾正阳的身影传送到这里，就看见了一抹亮影在茶摊中忙碌。他现在的身份是茶摊老板娘，不再从玩家客人中间穿过，而是坐在柜台后面整理茶叶，收钱算账。这小茶摊生意非常不错，因为有日常喝茶的任务，玩家和 NPC 都过来喝。加上顾正阳之前为他取回了那座茶山，茶叶品种多了10几种，还有几样极其珍贵的能够增加属性，不做日常，去做任务之前，玩家们也愿意来喝一杯。顾正阳刚一踏入茶铺，低头整理账本的尹红妆就察觉到了他，立刻离开柜台迎了上来。哎呀，少侠，您来了。他头顶的银饰叮当轻响，声音清脆，极其好听。老板娘怎么亲自迎接玩家了？尹红妆不是早就不跟玩家打招呼了？哇，这不是全服唯一大翅膀的大神吗？大神就是大神，喝个茶连 NPC 都区别待遇啊？难道这游戏里玩家还能跟 NPC 谈恋爱不成？少来，你没看帖子吗？大神是有女朋友的。那个啥小主播来着？顾正阳，真是麻烦，自己一出现就开始有各种八卦了。传小仙女还好说，那天自己确实是抱着她飞了一段，自己和 NPC 也能传出绯闻，这跨度有点大了。顾正阳一抬头，却发现尹红妆今日似乎腮红上的重了些，一直红到了耳后。游戏里的 NPC 做的真是活灵活现啊，连每天的妆容都在变化吗？尹红妆偷听着周围茶客说话，连忙低下头，娇羞的拉着顾正阳的衣袖往后走。来，你跟我来，我给你准备了点好茶。茶铺如今壮大了，不再是个草棚子，还多了一处正在建设的店铺。看来尹红妆一有钱就打算扩充茶坊。这4周空地很多，茶坊面积也扩得厉害，竟然还有个跨院。游戏里的建设时间自然不能跟现实里等同，茶坊已经初具规模，且有一处茶室已经可以用了。尹红妆引着顾正阳来到那处唯一可以使用的茶室，一进去，茶香袅袅，氛围舒适。少侠请坐，我这就去给你准备好茶。顾正阳在茶桌坐下，不由得有些疑思。尹红妆这位 NPC 总觉得有些太灵活了，他这里没任务了，机缘任务列表也没有显示任务，怎么对自己如此客气？这和其他 NPC 不太一样啊，难道是因为我暗中增加了好友度吗？新纪元里的花样还真是数不胜数。给你瞧瞧，这是今年父辈的老茶，山顶峰上最老的那棵茶树头茶，可香着呢。尹红妆靠近来，身上带着一股子花草香气，茶香倒是不太浓郁，顾正阳只觉得
他身上的花草香更加明显。他看了看他明亮的双眸，笑了笑，真香。第191章，第一帮会清场。俏佳人落座，青葱根一样的手指给顾正阳缓缓冲茶，一杯透亮红茶摆在面前，顾正阳倒也不怕热，吹了吹，品尝起来，确实好茶，香气内敛，回甘丰富。少侠喜欢就好。尹红妆笑起来梨涡分明，明媚的如同茶树上的璀璨茶花。顾正阳却并没有多看，而是问出了此行目的：尹商和你到底是怎么回事？一折优惠加不限量，只是一个扫荡茶山的任务。顾正阳总觉得不对劲，这个奖励和任务难度不成正比，就知道少侠会再回来问我。放心，我也是尹商之一，我给出的奖励，整个尹商系统都是承认的，您没必要做难呀，安心收着就好。尹红妆笑眯眯地说着，只是一个 NPC 这么坦然地和自己讨论游戏奖励和游戏内容，总觉得不太正常。沉吟片刻，顾正阳问道：你是工作人员，不是 NPC？ 少侠，你在说什么？尹红妆眨巴眨巴大眼睛，笑眯眯地问。顾正阳，你一个人也做不得这么大的主，不算扰乱游戏平衡吗？少侠，还想喝点什么茶？尹红妆的神情也不像是装的，但是顾正阳总觉得有些不对头。忽然，顾正阳嘴角一弯，问道：你提到尹商是个联盟，那么我可以加入吗？那还需要少侠和我们尹商联盟加强合作，只要合作的友好，总会有机会的哦。尹红妆在笑，顾正阳已经觉得这丫头有些欠扁了。加入一个 NPC 所属的行列似乎并不太难，他的意思是靠提高友好度哥，还是因为我有机缘面板的原因？不过少侠孑然一身，这么早加入联盟也没有太大帮助。您为什么不组建一个自己的势力呢？这样我们也好有更广泛的合作。对了，我听说九荒城最近魔气动荡，似乎有些灾难即将降临。少侠，你是否愿意前去探查一番？叮！尹红妆向您发布任务，探查九荒城段魂山，是否接受？顾正阳，很好，让我组建自己的势力，鸟才管你。顾正阳笑眯眯站起身，不愿意说，自然也就不让你说了。算了，那我走了。少侠，等等，九荒城和九离城关系密切，断魂山更是有一株出了名的血茶凤芽，能否给我摘取2斤？尹红妆向您发布任务，采集血茶凤芽2，我在茶行等您回来。尹红妆继续笑，浓眉大眼的，总觉得他有点没啥好心眼。游戏进行到现在，顾正阳的主线任务都已经完成了，这次公测竟然没有更新主线任务，只是给顾正阳开启的2个秘境副本增加了多人版本和更多的游戏内容。也就是说，普通玩家也可以进去打，只是奖励分出了等级。顾正阳来到九荒城，这里对应的玩家等级是30到40级，他没有在这里过多停留过。九荒城的支线任务顾正阳都没做，这里的小怪道也不太熟悉。黑黢黢的犹如人形骨干的森林中飘荡着些许白骨骷髅怪，在天空中看去，九荒城确实围绕着淡淡黑烟。这样的情景其他玩家也看不到，只是觉得九荒城要阴郁许多。说起来，他作为一个在内测最后阶段进入游戏的玩家，对游戏地图的熟悉度非常的低，九荒城也不过来了2次，这是第2次。虽然顾正阳心中对尹红妆怀疑不已，但是身体却很诚实的跑过来做任务，可能这就是游戏人的游戏魂吧。收起翅膀，落入九荒林中，顾正阳的任务指引到此就结束了，所以他要找些线索才能继续。尹红妆给的任务消息不多，但是任务奖励必定不会太少。顾正阳听得出，他的口风中任务应该跟帮派有关。想到自己口袋里的100多万金币，顾正阳觉得还是挺想再弄块剑帮令卖卖的。万一任务奖励是个剑帮令呢？顾正阳刚一落地，忽然看见一伙人正从九荒林里将其他玩家往周围赶去。虽然那很客气，但是实际行动上就是在赶人。第一帮会在这里练级清场，请大家配合一下。第一帮会正在收人，大家也可以考虑加入我们哈。第一帮会，顾正阳皱眉，什么鬼？现在游戏里还流行这么霸道的做法吗？真是厉害啊！东江城雷市刚建了帮会就开始牛起来了，还第一帮会，这名字也太俗了，不就是得了个帮派令吗？你们得意什么啊？这里是公共场合，太横了吧！惹不起惹不起，往边上走吧，反正他们包场也包不了整个九荒林。可是这里马上就要刷九荒狐妖，这么让给他们太可惜了吧？那能怎么办？你去加入他们啊！我倒是想加入，他们得收啊。听说要求挺高，满级毕业战力值过1000才行。九荒狐妖是九荒林的公共 BOSS， 顾正阳还没有刷过。不过
会不会和自己的任务有关呢？哎呀，真是烦恼。这事本来不想掺和的，毕竟兜里这100多万金币都是他家贡献的呢。可就这样错过也太可惜了。人群中央，雷若面前一个接一个的残血怪被赶过来，同时7个睾丸跟他组队，在周围不停的刷怪，他的头顶经验值就没有停下来过。虽然只是刚刚进入游戏，但是他已经30级了，这个速度说是再坐火箭也没有错的。公子，这边清场了，9黎狐妖还有不到1分钟刷新，您要不要挪挪步，免得误伤？不必，反正公众 BOSS 伤害不大，我也试试。不要弄得怨声载道，咱们是为了做宣传，不是为了霸占地图。是的，公子。查出卖帮派令的人底细了吗？没有，好像就是个普通的私人工作室号，之前没有半点风头。到底是谁呢？怎么多金币，怎么也不能就真的给出去了。我回头好好注意一下。辛苦你了，为了公子工作不辛苦。嘿嘿。这时他们面前多了一个紫色的魔法阵，一头硕大的狐狸影子从魔法阵勾勒而出。他旁边的人立刻喊道：公子小心，九荒狐妖出了。第192章，我理你个鸟。他们说这些话的时候用的全都是区域频道，而此刻顾正阳就站在他们附近，自然全都听到了。还真是做了婊子还要立牌坊，人都被赶走了，还说什么不要弄得怨声载道，不霸占地图，都不让人玩了，还不叫霸占地图？感情这游戏都是你家里开的，你说怎样就怎样。哟呵，雷若呀雷若，你果然还是那个你。就这样了，还想找到我，把送到我手里的金币抢回去？想什么呢？顾正阳哭笑不得，看来之前是炼塔的教训并没有让他记住多少。不杀他个人头滚滚，记不住马王爷的第3只眼睛。转瞬间，顾正阳已经落到了森林里。他那身装备太过闪耀，一下子就被人认了出来。没办法，现在全服唯一，就他的翅膀能飞能带人。不过顾正阳也不想要伪装自己扮猪之类的，因为面前没有老虎。被赶出去的几个小玩家们连忙转过身，指着顾正阳喊道：是论坛里的大佬，大佬来了！看，大佬落到第一帮会的清场圈里了。难道大佬跟第一帮会有关系？怎么可能？要是大佬建的工会，早就由大佬来发喇叭了，还用得着那个什么公子吗？那这下是不是有好戏看了？万一大佬和大佬之间充满了 PY 交易，我们也看不到什么好戏。等等，九荒狐妖刷新了，大佬是不是来抢 BOSS 的？一瞬间，附近频道里挤满了密密麻麻的文字，顾正阳根本没看，直接一个俯冲落到了那个紫色的传送光圈里。此刻，公众 BOSS 刷新点已经被第一帮会给清空，里面连一个玩家都没有。顾正阳的到来立刻让第一帮会的人慌了神，他们是将这周围的九荒林都给清空了，但是人家不是从地面来的，你有什么办法？有能耐去拿啊！顾正阳的嚣张出场姿态只表明了一个态度，那就是是啊，我就是来抢公众 BOSS 的，有种来打我！哦，九荒狐妖出现的第一时间，顾正阳就已经吸引了仇恨。公众 BOSS 的特点就是 HP 长，攻击弱，大招来的明显和缓慢，防御厚，花架子大，只能吓唬人。这种情况下，输出量就能做到最大的屏蔽效果。顾正阳的输出，只要他在场，就不可能有人超过他。输出排行榜在眼前浮出，九荒狐妖的3条 HP 也显露出来。看着 BOSS 的 HP 不停的缩减，其他人也站不住了。靠！凭什么让他们清场啊？大佬都来了，我们也上！冲过去，冲过去！就几个玩家，他能一口气 PK 掉10个，还能 PK 掉100人。我们一起上！上啊！刷 BOSS 抢积分啊！一时间，第一帮会的清场消失殆尽。玩家们在顾正阳出现后，全都从他们的清场圈各个角落里窜出来，去杀 BOSS。雷若的脸色铁青，看着顾正阳上下飞舞的翅膀，指尖都快将掌心扣烂了。公子，怎么办？刚开始其他玩家还能在威慑下不进入清场圈，毕竟只是个40级的地图，不必要得罪第一帮会。但是现在顾正阳这个姿态，就是显然不把第一帮会放在眼里。这一刻，第一帮会的仇恨都在顾正阳身上，他们自然也跟着上来喝汤。能怎么办？上去刷啊！不管怎样，先把 BOSS 打完再说。建设帮会之后，雷若就发现，想要得到帮派驻地，还需要完成一系列的任务。里面有一个任务，就要将10个公众 BOSS 都打一次，且要保持帮派玩家输出量在排行榜的前10名。九荒狐妖就是他们40级的任务目标。第一帮会毕竟只是他们雷家在游戏里的驻地，很多东江城雷家人都是刚刚加入游戏的。至于他们刚才大喇叭里临时搜罗来的那些高手玩家们，根本不怎么听从指挥，而且他们还要分出人手去打别的 BOSS。想要在第一天就将帮派驻地弄好，他们今天时间非常紧张，根本不允许他们出错，才会做出这种清场的行为。
顾正阳的出现一下子让雷若慌了阵脚，10个 boss， 别就他在的这个 boss 刷不成，九荒狐妖每天可只刷新1次啊！冲啊！第一帮会的人在 boss 出现之后，只能丢掉清场事宜，开始刷 boss。只要抢到一个输出前10，他们的任务就完成了。外围玩家一拥而上，九荒狐妖瞬间被围得密不透风，一时间各色技能齐刷刷的丢过去，九荒狐妖惨叫连连的，血量眨眼间消失了1/3。最终九荒狐妖倒在地上，巨大的尸身缓缓消散，地面上留下的宝盒，每个人都能摸一下，得到奖励。拿了奖励的人立刻就跑，别说让第一帮会记住了，保证让他们连衣角都摸不到。而雷若家的人抢到了一个输出第10名，任务勉强完成了。雷若脸色铁青，看着其他玩家四散而开，尤其是那双刺眼的大翅膀，看得他难受。顾正阳摸了一下 BOSS 宝箱，得到了2把40级的紫色品质武器，很普通。另外还有一个金币30银币和几瓶药水，奖励平平，对他来说毫无作用。可是尹红妆给他的任务得到了更新，任务有了新的进展。九荒狐妖的忽然发狂，引动了天地灵力，暗之能量鼓动，逐渐的向九荒陵聚集。请您继续巡查线索，拯救九荒城。您获得了任务奖励：九荒狐妖的妖丹，紫色品质，特殊物品，使用后经验值增加1万点。没想到只想给雷若添点麻烦，还误打误撞更新了任务。只是增加经验的东西现在没啥用，先留着吧。顾正阳没想跟雷若说什么，他就是来捣乱的，而且雷若也不知道他是谁。正想离开，雷若却忽然开口：等等。他隐忍着自己的怒火，来到顾正阳面前。雷若此时身上穿着40级的新人装备，哪怕身后跟着20多个满级玩家，却在顾正阳面前依旧显得落魄和不堪。阁下此举是不是太过分了？我们第一帮会今日刚刚建立，阁下不由分说与我对立，委实不太明智。雷若还隐藏着自己的怒火，试图跟顾正阳这个游戏第一人有个良好的接触开始。他却不知道顾正阳和他之间早在试炼塔就已经有了写的开始了。顾正阳咧嘴一笑，面具下的嘴角翘起，清晰无比的道：第一帮会，我理你个鸟。第193章凤岭标毒来。雷若猜测过直面灿阳此人的嚣张，可是他却从没想到直面灿阳能嚣张至此。你在下何时得罪过你？顾正阳也笑了，没想到在游戏里雷若口气这么弱呀，在现实里不是很嚣张吗？那天在试炼塔可是动辄就喊打喊杀的人，还出口将雷家未来10年的试炼资格输给自己。难道这次事件之后在家族里受到了处罚，变得不那么嚣张了？打一架吧。顾正阳比较客气的道。什么？雷若搜刮长脑，也想不到哪里惹到了这位游戏第一人，他不记得认识他啊。不同意。顾正阳挑眉。等等，忘了跟你说了，你的帮派令就是我卖的，想找麻烦现在就来啊。说完，顾正阳直接打开 PK 模式，旋转着冲入了雷若帮派队伍之中。绞杀漩涡。雷若面色涨红，一把摘掉了头盔，将其丢在一旁。可恶，直面灿阳，为什么要跟我作对？顾正阳只是一个技能，就将他们20多个满级号给劈得体无完肤。雷若更是在接触的第一时间就被秒杀回城，连个火花都没看见。他怎么也想不到自己这帮派怎么惹到了直面灿阳。下线之后，雷若整个人都是癫狂的。家族将他推在游戏里主持大事，他却出师不利。再不扭转这个局面，他就会彻底失去家族里的地位。少爷，是不是咱们商量着把卖剑帮令的人找出来时候，直面灿阳也在附近？他说了，那剑帮令是他卖的。雷若听了这话才了然，他们之前是讨论过，想把卖剑帮令的人抓出来，想办法把金币弄回来的。看来是这个话得罪了直面灿阳。要是如此，或许和这位游戏第一人还有转圜的余地。这件事我会想办法的。总之，先将帮派驻地建起来，其他的随后再说。天快亮了，先吃点东西。这一夜，顾正阳将九荒山那边的地图飞了个遍，任务也没有更新的进展。他就干脆跑到交易商那边买了一堆材料，然后制作了一大批虎皮背包和经验单。趁着许多人手中为了拍剑帮令凑的金币还在，猛地赚了一波，再次入账50万金币。现在他手头的金币正式突破300万，稳稳的游戏最好。官服时间一到，他就下了游戏，从现实里苏醒过来。每次2个世界的转换，顾正阳都喜欢发个呆，打开论坛瞄几眼。今天也不例外，看看游戏第一人是如何虐第一帮会。火999加。
第一帮会到处清场画地图，有没有王法了？就你家刷任务重要。第一帮会收人要求战力值1000以上。今天我被第一帮会追着屠了好几遍。好吧，置顶第一的帖子又被我占了，我的错。顾正阳哭笑不得，这事还真不是他故意找茬，只不过是和雷若的私人恩怨，顺便碰上了这个风口。不过第一帮会确实是做得非常过分，现在怨声载道，让其他玩家非常愤慨。现在游戏服务器还是在根据地区分区，所谓全服，如今只有东联盟的5个2级城市和顾正阳他们在一个区域，整个东联盟大概有10个服务区。听说以后会逐渐合并，形成一个大服务器。现实世界里，锦云市和东江城的经济体系也比另外3个2级城市大，所以东江城雷家势力在目前游戏服务器里确实是不错的，能做到第一时间惹到全服反感，顾正阳也很佩服雷若。当然热帖里面还有很多第一帮会出来辟谣的帖子，只是里面骂的人更多。接着再往下拉，顾正阳竟然看见了几个熟人，也是被人截图发上来的。恶女阿珂、第一剑客、龙啸天他们，这几个人的新时装在烛龙城广场上火了。影商联盟到现在被玩家触发的机会屈指可数，能在正好触发影商的时候身上还有大量金币来购买时装的人，这个概率更是低。所以影商这边的几身时装更是头一次在游戏里面露面。自家那位野生代言人小博客更是发了个帖子，给自己身上的时装全方位的展示了一次，为此还涨了几万个粉丝。想到他，顾正阳干脆打开了小仙女的直播间。果不其然，小丫头正在直播，兴致盎然地跟粉丝分享着和他组队遇到影商，又被阿珂女大佬给金币买时装的事。小丫头兴奋的不行，就连每日例行的对自己店里不更新的吐槽都没了。代言人不太称职啊！想到自己的网店，顾正阳发现已经冷落了许久，那就先冷落着吧，暂时不想管。刷一遍拳，吃点东西，太阳也一跃而出。清晨的时光总是美好而短暂。通讯器响了起来，正是蛮山。老板，你有时间就来一趟山庄这里，再交代一下，我就可以着手进行规划了。顾正阳今天打算把烛龙神界的传送门放出来，本来就要给他打电话的。还有老板，城主府那头4阶魔兽又来了，怎么也不回去，咱们怎么办啊？他不走，工人没法入场，不敢开工。凤领标，顾正阳都快把那个家伙给忘了。说起来，凤领标和听话应该就差一个宠物项圈的距离，可是到时候这宠算自己的还是杨统领的？这么黑下凤领标不太好吧？是啊，我这就去。先不要动，那家伙对你们来说还是有危险的。等顾正阳赶到废弃酒店的时候，就看见高大的凤领标站在大门口，正冲着蛮山他们吹响鼻，一副趾高气昂的模样，像极了第一次见面时候的雷若。顾正阳刚一靠近，那凤领标忽然变了气势，大大的马头低下来，眼睛竟然快眯成了一条线了，还甜头哈腰的呲着牙。灰灰，顾正阳摸了摸马头，问道：你怎么自己跑出来了？我杨大哥呢？杨国卫那么喜欢这匹凤领标，总不至于将他自己放出来啊。灰灰说完，凤领标就趴在地上，不停地用马头扭过来，看向马背。你是说你要带我去找他？会。顾正阳皱起眉头来，难道杨国卫出了什么事？第194章向康的消息。骑在凤领标的马背上，顾正阳很快就想通了，应该不是杨国卫出事，他要是出事直接打自己通讯器好了，为什么还要让凤领标来求救？这么简单的事，统领府那么多人，总能有人做到的。凤领标风一样在低空奔腾跳跃，片刻就带着顾正阳来到了红云秘境。好家伙，可比坐车舒服多了。顾正阳偷摸摸地摸向宠物项圈，真想直接套上一个。算了算了，反正已经降服了，什么时候都是召之即来。杨大哥对自己也不错，做人不能太过分。可是刚到红云秘境里面，顾正阳就感觉到了不对劲。寂静，一片风啸传来，竟然没有一个统领府的护卫军，怎么回事啊？凤领标继续带着他前行，顾正阳神情凝重起来。红云秘境里面可还有个人形魔兵呢，向剑东搞了个莫名其妙的魔神降临，被雷司令追击进了深渊，但是谁能保证他不会再跑出来？关键是这是找我有啥用啊？我是能帮忙抓人形魔兵，还是能解决深渊？咚！忽然一阵地动山摇的感觉传来，像是一只大脚踏在了地面上。咚咚咚，声音越来越密集，好像有一个巨人在往这边跑步。凤领标飞奔得更快了，身子像是化作一团残影，直奔深渊而去。咚咚咚，声音越来越强，顾正阳也终于看见了天地之间一个巨大的身形。这是什么啊？远处一个浑身上下仿佛石头堆砌而成的巨人
正在追着一个小小的影子跑，那影子正是杨国卫。巨人已经有些残了，动作不太协调，胸口还有一个大洞，但是这大洞并不影响他的行动。脑袋碎了一半，里面散发出了幽幽红光，一闪一闪的，像是接收器一样。顾正阳在旁边观察了数秒，石巨人很慢，以我的速度肯定躲得过，他仇恨都在杨国卫身上呢。安全！顾正阳立刻表情一震，露出慷慨赴死的神情来，一拍马屁股，立刻冲上去。大哥，我来了！枪！风啸长剑被他拿在手里，凤领镖带着他冲向石巨人，一个跳跃，顾正阳剑身带着黑色信息素，身形飘入石巨人影子。同时他心中默念移形换影，长剑瞬间刺向石巨人背影。好兄弟，来得正好，瞄准脑袋，红光出打，我来吸引他的注意。石巨人没有痛感，顾正阳击中一剑就干脆挂在他身上。杨国卫见顾正阳不顾生死直接扑过来，心中感动，连忙喊他攻击石巨人的头。石巨人的目光还愤怒地盯着杨国卫，顾正阳趁机向上跳跃而起，冲向石巨人头颅。暗夜连击，5个顾正阳的影子连番闪烁，攻击点全都落在了石巨人脑袋中的红点处。终于咔嚓声响，顾正阳的攻击奏效，那红点处被顾正阳炸开，立马出现了嗡鸣警报。顾正阳连忙大喊：大哥，快躲！杨国卫和顾正阳纷纷向外击奔而去。滴滴滴滴，轰！一阵巨大的爆炸声响彻天地，黑色烟雾席卷着灰尘漫卷向周围。杨国卫跑得再快，也难免被碎石和沙子盖个结实。数秒后才安宁下来。顾正阳摒气从沙石中狂奔而出，差点也被活埋，却被一股巨力将他拉上天空，然后摔在一个肉垫子上。凤领镖哈斥哈斥卷着舌头，讨好的将顾正阳拉起，飞奔出来，倒是免遭活埋之苦。哈哈！顾正阳赞许地拍了拍凤领镖后背。等爆炸结束，凤领镖这才踱着步，到处去嗅杨国卫的气味，总算在一堆石头里将他扒拉了出来。堂堂景云市大统领，现在灰头土脸，看起来别提多狼狈。顾正阳伸出手将杨国卫拉出来，杨国卫哈哈大笑：谢谢兄弟！气血一震，他周身上下的灰尘碎石皆被击碎抖落，再次变得神清气爽。不得不说，高阶武者利用气血的能力着实让人羡慕。大哥，到底怎么回事啊？顾正阳低头捡了一个机械碎块，这应该就是石巨人核心处的一块。从昨天夜里就陆陆续续有这种被机器操作的石头生物从深渊爬出来，像是改造过的机器人，只是全都是石头人，跟向剑东有关系吗？说不准啊。唉，我还是要上报给雷司令，他上次没抓到人，这后续的锅可别想让我背。杨国卫有些气愤，却只是吐个槽。说起来，这锅他不背也不行，到底都是新武公司的事。向剑东逃进深渊，向康去哪里了？顾正阳还记得游戏里叫流星蝴蝶剑的家伙，他不是向剑东的儿子吗？也消失了。向家人在向剑东来红云秘境之前就被转移了，消失了。天眼也找不到人吗？找不到，这是我的失职。向剑东的儿子好像现在也是2阶武者了，可是怎么也查不到他。看来向剑东在做这些事的时候已经提前做过准备，要是跑到其他城市去就很难立刻查到，只能通过通缉令来找人。二人说着已经飞身来到了红云秘境深处。原来护卫军都在这里，现在经常会有类似石巨人的怪物出现，护卫军们一边要提防秘境里面的鹤岩巨蝎，一边还要监控这些石巨人，举例击杀，所以现在人力紧缺，非常困难。杨国卫下达了一系列的命令，包括征调散人武者、征调武者俱乐部，向武者协会下达任务之类。顾正阳本来想离开，忽然一个消息传来：统领大人，有向康的消息了。顾正阳在旁竖起了耳朵。什么？他在哪？在南云市车站找到了和他相似度 99% 的旅客，但是很快不见了。那应该就是他。去南云市统领府发布协同令，务必把他抓回来。倒是奇怪，向康去南云市干什么？是南云市。顾正阳忽然觉得有些耳熟。咦，他想起来了，网店给小仙女发过几次货，他家的地址好像就在南云市。不好，向康跑去找小仙女了。这货在游戏里没得逞，难道现实里也不想放弃？第195章，我只求武道制胜。能在全家逃亡的情况下，还想着跑到一个没有得逞的小美女家里，不得不说，向康的脑回路就是让顾正阳比较难懂。当然，顾正阳考虑的也许不是全貌，万一向康并不是要去小仙女那里，只是路过呢？正在顾正阳出神之际，杨国卫忽然问道：新武公司那边，老弟，你们黑甲虫俱乐部没有什么想法？
大哥说怎么分配就怎么分配，我们俱乐部就是小打小闹，哪里上得了台面？这种大事件我们不加入。顾正阳瞪眼说瞎话，现在他的俱乐部资产已经破5个亿了，哪怕是在武者世界里，这5亿也不是轻易拿到的，这可是纯资产，现金，不是那些无法挪动的东西。可是就这样一个还未成长起来的附属工会，在锦云市依旧像是个小透明，丝毫没有名气，也没有扩张的想法。可是只要他想动一动，那就是个大事。看着顾正阳瞎白话，杨国卫只想吹鼻子瞪眼。要不是他们的钱都在杨国卫眼皮子底下赚来的，杨国卫肯定就信了。3大家族肯定要分一分。你确定不想在新武公司派个人？不用，不过以后倒是可以和新武公司做点生意，到时候需要麻烦大哥的地方可有的是。顾正阳身边哪有那种懂经营的？新武公司那么明显的一大块蛋糕，他可不想掺和。再者说，卖武器虽然赚，他做游戏搬运商更赚。到时候想办法做新武公司上游产业，比在这个时候伤筋动骨的想尽办法买新武公司股份要值得。这公司的股份可不是几个亿能玩转的。杨国卫这浓眉大眼的就盯着黑甲虫那几个亿资产呢，想从我这里套现金门都没有。好吧，这种可以绵延后代子孙的事可是可遇不可求，你可以多多考虑一下。杨国卫说的动情动容，好像全盘在为顾正阳着想。这种话也就骗骗那些家族的人吧。顾正阳连媳妇都没有呢，考虑那么多干啥？武者一生峥嵘求胜，他日不是我死在深渊，就是死在战胜魔灵的战场上。大哥，你不必说了，我只求追求武道制胜，其他概不奢望。后代子孙那还不知道什么时候的事，我志不在此。顾正阳掷地有声说出这番话，那倔强的神情，犀利的双眼，铿锵的语调，让杨国卫差点浑身颤抖起来。却不想这小兄弟竟然有此宏图之志啊！这话却引得杨国卫心神荡漾。他当日身负魔灵之伤，却也想过干脆自爆己身，拉几个高阶魔灵垫背，拉一个赚一个。这种心情，这种抱负，他懂。杨国卫重重拍了拍顾正阳的肩膀，说得好，是大哥肤浅了，竟然拿金钱来腐蚀你上进的心。你放心，可自去追求武道圣途，有什么困难，大哥必定帮你。顾正阳心神激荡，看着杨国卫这种反应，差点自己连自己的话都信了。但是戏还是要做全套，他眼神坚定，重重点头。谢谢大哥，这次新武公司的事情确实让人难以预料，要不然我也去跑一趟南云市看看吧。能抓住向康，自然也算给锦云市立功了。要是抓不到，我也算尽了微薄之力，不留遗憾。杨国卫顿时眼神泛起神采。兄弟，你能替我去一次，那就再好不过了。新武公司之事，我难逃罪责。雷司令让我将功补过，这是我正愁没人替我分忧。你若是能将向康带回来，我必定向雷司令给你请功。若是以你这个年龄能拿到军功，必定对你未来大有辅助。那就提前谢谢大哥了，我必定尽力而为。顾正阳装作很兴奋的样子接道。向康和小仙女之间的事太扯不清了，以向康现在落魄的状态，若是真的去找小仙女，怕是豁出去性命也要祸害那丫头。要是不知道小仙女的地址也就罢了，偏偏顾正阳还知道，还在游戏里认识她，人家还是自家网店的野生代言人，这是风轻云淡的在自己面前飘过，好像怎么说都说不过去。这和顾正阳为人处事的信条不符。顾正阳就算不跟杨国卫接任务，也要跑一趟南云市，确保小仙女的安全。所以怎么跑不是跑，还能得到杨国卫的感激，甚至锦云市的功勋，大大的划算。这里是南云市的电子地图和天眼监控设备的调取权限，我将给南云市发放公函，让南云市统领府配合你。放心，到了那边有什么事可以直接联系我，我帮你解决。在整个星球上，人族如今共分东西南北4大联盟和一个超级势力，叫做神都。每个势力皆有一个超级城市，神都是特殊的，它整个势力就只有神都城一个地区。此外，每个联盟下皆有无数城池和城邦。东联盟最大，除了中央城是超级城市之外，还有5个1级城市，10个2级城市，20多个3级城市，下面还有300多个4级城市。城市之下还有县、乡，更是数不胜数。这些城市的分级都是根据秘境分布，而不是地区来算的。基本上1级城市最起码有5个以上秘境，2级城市都会拥有2到3个秘境，其中包含一个终极秘境。3级基本上只有1个低阶秘境，或者2个城市拥有1个秘境。而中央城乃是人族最大超级都市，拥有132个各种等级的秘境。锦云市、东江城都属2级城市，南云市紧挨着锦云市西南，是一处3级城市。它以拥有低阶秘境星空草原而著称，是出了名的旅游秘境，里面的星兽和魔兽都只有1阶，
大部分还都是食草和观赏性的宠物星兽。40分钟后，顾正阳走下高铁，一抬头就看见了巨大的星空草原的投影广告，上面星光璀璨，夜幕下的草原辽阔壮丽，长着发光鹿角的星兽在星河漫洒的背景下仰头长吟。旁边的高云峰和蛮山同时倒吸口气，这地方每次来都是一种震撼。第196章抓到了。星彤彤随手挽起了过腰的黑发，把口中叼着的发绳绑住发丝，然后拽了拽身上的棉质睡裙，就向门口走去。打了一晚上游戏，早上又直播了3个小时，例行看了一眼那家卖 cos 服饰和炙烤野兔的网店，依旧没有上新后，他伤心的仿佛闻到了炙烤野兔的香气，现在只能肚子饿得咕咕叫。于是他点了一份外卖。刚刚有人敲门，应该就是外卖到了。炙烤野兔的香味只能放在脑子里怀念，马上能吃到嘴的拌面才是现实。透过猫眼，星彤彤望向门外，谁啊？是生活味小仙女吗？是我是我。星彤彤兴高采烈打开门，她的外卖软件昵称就是这个。刚一开门，星彤彤却没看见自己的餐，只见送餐的人抬起头，帽子下是一双阴鹭的眼睛。他狞笑着道：终于找到你了。你不是送餐的，你是谁？星彤彤立刻想要关门，但是他只有8、90斤的重量，哪有力气？哐当！送餐员猛地推开门，将他推进房间，自己也走进来，将门反锁。你不认识我了？我是陌上花开蝴蝶剑啊，小仙女，我可是在网上给你发过很多照片的，在游戏里你竟然还敢找人 PK 我，你知不知道我有多心痛？向康一把拉开自己的帽子，上前就攥住了星彤彤的小手，猛地一拉。啊！向康，你放开我啊！放开我！星彤彤不停地拍打着向康的手臂，但是他那点力气怎么可能将向康推开？别挣扎了，挣扎有什么用呢？我什么都没有了，我家里也什么都没有了。你知不知道我家原来是做什么的？我家里原本可是售卖新武的，可是全都没了。现在我只有你了，小仙女，跟我走吧，我会不计前嫌好好待你的。我查过，你只有自己一个人住在这里，你就算喊破喉咙又能怎样呢？口中说的好听，向康脸上却一脸狰狞。放开，放开！星彤彤哪里见过这样的人，他吓得面色惨白，不停地叫。被向康紧紧抓着的手臂上泛起红印，却像是被铁丝焊紧了一样，怎么也挣扎不开。叫吧，大声的叫啊！别人只会以为两口子在吵架。小仙女，你今天逃不掉了！你个变态！不要这样，我们只是刚刚接触，你这么骂我，以后就不怕我对你不好吗？向康原本并不丑的脸上，说出这话的时候，却显得犹如地狱恶鬼。我宁可死，也不会让你如意。你敢带我走，我就死在自己家里。死？呵呵，好啊，你去死啊！你就不怕我守着你的尸体做点什么？向康干脆放开了他，脸上的笑容逐渐冷凝，伸出手，竟然开始解自己的衬衫衣领。这话一出，星彤彤瞬间恶寒地打了个冷战，他猛地缩回手臂，揉着泛红的地方，眼睛通红，盯着向康骂道：猥琐下流，你就是个死变态，你反抗得太厉害，要不干脆就死了算了，我会好好温柔地对待你的尸体。向康猛地一扯外套，就向星彤彤扑去。噗！正在这时，一声轻笑响起，向康站直身体，猛地回头，就见大门不知何时被人打开，门口站着一个笑起来很阳光的大男孩，他双手插兜，好像就是出来郊游一样。向康，果然，你就像是我想象中的那样，做事也很恶劣啊！你谁啊？救命！星彤彤刚才一瞬间还以为自己真的要完蛋了，看见顾正阳来的那一刻，他的眼中瞬间恢复了光亮，立刻向门口跑去。给我回来！向康随手向他抓去。顾正阳皱眉，都已经被自己找到了，竟然还敢这么嚣张！带走！是，老板。蛮山和高云峰瞬间从他身后窜出来，直奔向康。他们这段时间在红云秘境训练的不错，身手和速度已经远超同阶武者。再说向康20几岁的年纪，哪怕是新武公司的少东家，也不过2阶巅峰，根本没有一点反抗之力，就被抓了起来。星彤彤立刻扑到了顾正阳身上，嚎啕大哭，差点就被侮辱了。这人别管是谁，救了他，他就感激人家8辈祖宗。看着趴在自己身上哭得上气不接下气，宣泄紧张恐怖情绪的小仙女，顾正阳高举着自己的手臂，以示清白，脸上已经没了刚才的那番沉着。自己这野生代言人虽然瘦小，却挺凶的，有点紧张。怎么长的呢？这种凶神恶煞的情况让气血方刚的顾正阳有些别扭，他绅士的往后弯弯腰，躲开凶煞，脸上有些热，问道：哭够了吗？谢谢你。请问你是？小仙女情绪稳定过后，这才站直了身体，面色涨红。
顾正阳开始犹豫，我是说阳光星纪元 cos 那家店是我开的，还是说我是游戏里带翅膀的那个？想了想，顾正阳还觉得以现实事论交吧，毕竟知道他地址的只有那个网店店主。阳光星纪元 cos 是我的店。顾正阳说完，小仙女忽然瞪大眼睛，掩住小口，凶地抖了抖，可见她心情极不平静。失踪店长？失踪？没事。你，原来是你啊！你怎么不卖东西了？自从你不上架炙烤野兔，我都瘦了10斤了。小仙女这思路清奇的转变到了追更上，也是个奇女子。顾正阳眼神不由自主下滑，瘦了10斤，还有这等规模，小仙女果然天生有才啊！不是最先该问问我怎么知道她有危险？凶在了脑子里，挤得只剩下吃的心眼了。二人说话间，好像已经彻底忽略了房间里的其他几人。已经被控制住的向康狰狞地喊道：“你到底是谁？”顾正阳咧嘴一笑，走到了向康面前。怎么，向大少有些不服气了？有什么事跟我大哥说去吧，我只负责抓人，其他的都管不了。你大哥，锦云市的统领大人啊。第197章，我请客啊。顾正阳也没想到事情可以如此顺利的就解决，他甚至没有用上杨国卫为他准备的南云市统领府的帮助。这个事也非常容易理解，杨国卫是不知道向康在游戏里的执念。巧了吗？顾正阳又认识小仙女，又和向康在游戏里 PK 过，第一时间跑到小仙女家的时候，就正好将这货抓个结实。一切都是向康命不该溜，他逃不掉的。顾正阳蹲在向康面前，笑道：“我倒是没有想过，你身边竟然连一个保护者都没有。哼，难道是因为要出来做让人难堪的事，才不能动用身边的人？或者你父亲溜掉后，你身边也没人了？你到底是谁？为什么知道我在这儿？”星纪元里面每个人都是根据现实身体扫描进入的游戏，所以和现实里的面孔一样。可是顾正阳从一开始就戴着面具，向康没看过他也很正常。莫等顾正阳说话，蛮山上前就给了向康一拳，冷笑道：“你以为你是谁？还想知道我老板的身份？”顾正阳笑了笑，起身不再理会向康，掏出通讯器就打了个电话。挂掉电话后，顾正阳对小仙女道：“一会锦云市统领府的人会过来将他带走，你已经安全了。这件事你放心，没有后续的烦恼。整个锦云市新武公司都已经被统领府接管了，再过2天蛋糕分完就变成其他人的产业。向建东跑的时候就已经抛弃了这份产业，包括可怜的向康都已经成了过去。他被捉后绝对不会再翻出什么水话，小仙女这里也不会再有危险。”小仙女整个过程一直坠在顾正阳身后，紧紧拉着他的衣角，死也不松手。“你要走了？我还没问过你的名字，你至少给我个联系方式。”“我给什么联系方式？给你之后留着让你催更吗？”“这样吧，你跟我来。”顾正阳转身向小仙女卧室方向走去。小仙女忽然想到了什么似的，脸色红红，依旧拉着他的衣角跟着走去。高云峰看看蛮山，后者收回眼神。蛮山问道：“咱们是不是应该出去回避一下？”高云峰：“向康，可恶，那是我的女人啊！”到了卧室之后，顾正阳却一把将小仙女推进了房间。“别转过身。”小仙女却心跳加速，难道她喜欢这样强烈一点的方式？片刻后，身后却没有传来什么声音，小仙女有些狐疑起来。忽然一股香气从后面传来，顾正阳的声音响起：“好了，可以转过来了。”他回头，只见顾正阳手中托着一个透明盒子包装的炙烤野兔，地面上还摆着一只烤野猪后腿，同时他另一只手还托着一大盘子看起来各种样式的香甜点心。“快尝尝我店里的新品，要是你觉得可口，回头我就上架一批试试水。”顾正阳满嘴跑火车，脸上的笑容灿烂的想让人打他一顿。心痛痛，他现在只感觉到了心痛痛。什么情况？不是应该酿酿酱酱，来一场以身相许，报恩了事吗？怎么变成了新品尝鲜？不过本来就空着肚子，心彤彤脑子瞬间就被面前的食物给占据，心里也微微松了口气。说起来，虽然心里感激，但是毕竟二人是第一次见面，哪怕对他有一定的了解，也只是了解他店铺里的东西，对他这个人也是第一次见面，怎么就会想到那种事上去呢？或许是因为遇到这种极度可怕的事情之后，心里想要来一次彻底的疯狂的释放，来缓解恐惧感吧。大吃一顿应该更容易释放。心彤彤笑了起来，越发觉得眼前之人思虑周全。好香，谢谢你，我已经好久没吃过这口了。1个小时后，顾正阳他们就已经和来自锦云市的统领府成员进行了交接，向康顺利的被转移走了。心彤彤吃的肚子滚圆，恶狠狠冲着向康瞪了最后几眼，
就目送他们离开。车子来的时候满载，顾正阳想坐个顺风车也难，只能自己再坐高铁回去。这时，新彤彤却笑道：“我请你们去逛逛南云市的特产秘境星空草原吧，就当是感谢你的救命之恩。怎么样？别小瞧我，我做主播可是很赚钱的。”新彤彤挺了挺胸，一副我很骄傲的样子。老板，我们就不去了，还要回去丁山庄的工程。高云峰说完，用胳膊肘捅了捅刚想说话的蛮山，蛮山立马闭嘴，露出笑容。顾正阳一回头，就看见新彤彤晶亮亮的眼睛闪闪发光的看着自己。这样走了，好像确实不大好。小仙女刚刚受到惊吓，怕是还没有调整好心情，而且她也对星空秘境比较感兴趣。刚才下高铁后，那一幕动态景象着实很美，再加上星空秘境特产一种浆液丰富的琼枝木草都到了南云市，不去给凤岭标采集一些有点浪费。琼枝木草除了秘境之外无法种植，数量也不多，断根后1天内就会枯萎，所以比较珍贵，很少有大规模买卖的。要是能移植一些丢进烛龙神殿世界里去，以后岂不是又多了一条财路？想到这里，顾正阳就点了点头。可以，我对星空草原也向往许久。他父母以前非常忙碌，哪怕秘境距离自己家那么近，他也没去过。听到顾正阳答应，新彤彤立刻跳了起来。太好了，那我们出发吧。蛮山高云峰面带笑容，看吧，他们还是猜中了老板的心。小美女长得这么水灵，哪个男人舍得在这个时候走啊？老板肯定不愿意走的。星空秘境的秘境入口就在南云市的市中心广场上，这里已经成了一片旅游酒店集散地。光靠星空草原，南云市就已经获得了大量的旅行税收，是锦云市所辖3级城市里面收入最高的地区。吃饭住店便宜了。小兄弟，需要武者导游吗？保证安全，讲解细致。瞧一瞧看一看，秘境新摘鲜花，香气扑鼻，振奋精神。一群吆喝声中，小仙女一副东道主的架势，傲娇的付了2个人的秘境入场票4000联邦币，拉着顾正阳踏入光团。第198章社会性死亡了。一踏入秘境光门，光线瞬间暗了下来。这秘境和外面的世界不同，竟然里面还是暗夜。大片大片的星光在天空中铺射而来，一条星河横亘其中，压得极低，所有星辰都明亮的像是触手可及。一轮硕大的星球高挂空中，甚至能够看见上面的坑洼。低头看去，草地细软，微风吹拂，还有许多星光植物在摇曳。刨去喧嚷的人群，甚至还有旅行团举着小旗的队伍。这里是真的世外桃源。而且一进来，顾正阳就和某人对上了眼睛，互相尴尬的想用脚趾抠出3室一厅。闪烁的星光像是某人的眼睛，炯炯有神的望着顾正阳，一个想钻到地下，另一个想上天。真美啊！小仙女兴奋地拉着顾正阳的手臂，指着天上的星星大喊，却发现后者站在原地一动不动，跟脚底下钻了钉似的。哎，怎么了？新彤彤白嫩的小手在顾正阳眼前晃悠，顾正阳干咳2声，道：“没事。那个，我碰上了2个朋友。”新彤彤往对面看去，一男一女2个年轻人站在不远处，女孩好像很腼腆很害羞，一个劲的往男孩身后躲。少年戴着一个看起来爹妈不认的墨镜，双手插兜，总感觉气氛有些不对。为啥在黑天的时候也戴墨镜？他不觉得视线不好吗？好古怪的一个人。是你朋友啊？要不要去打个招呼？说话间，西门星灿已经走过来，他身后跟着羞到红了脖子的西门佳怡。顾正阳，怎么是你？好巧啊！这位是……西门星灿盯着小仙女拉着顾正阳一脚的手指，口气有些不太好，说出的话至少还很正常。好家伙，我妹子现在被你迷得神魂颠倒的，你跑出去泡妞，还来这种地方？星光草原这么浪漫的地儿，你带了一个女孩单独过来，谁能说你们2个没有猫腻？幸好这一切都被他的墨镜遮住。我朋友新彤彤，你好。新彤彤扬了扬大笑脸，西门星灿却冷漠的一声不吭。顾正阳，气氛好像有点不对。我就说，女人向来都是碍事的存在。本来是想进来做正经事的，怎么感觉情况越发不可收拾？这位怎么觉得有些眼熟？一种古怪的感觉从西门星灿和新彤彤心头涌起。西门星灿看着新彤彤眼熟，新彤彤却望向西门佳怡。慢慢的，2张脸和游戏里的面容合并。西门佳怡只顾着低头红脸，躲在自己老哥身后，时不时出来偷瞄一眼，心跳的跟打雷似的。作为社恐人士，他能做出跟哥哥跑到星光草原的决定，已经是挣扎许久的。谁想到还是碰到了熟人，还是顾正阳，所以他一直没敢怎么好好抬头。但是他个子高啊，
辛彤彤还是看见了西门佳怡的面孔。恶女阿珂！辛彤彤惊呼。生活为小仙女！西门星灿也喊出了口。瞬间，西门佳怡转身蹲了下来，将后背丢给大家，瑟瑟发抖。妈呀，又一个熟人！怎么会碰到小仙女？太尴尬了，太可怕了！我就说我不要出门，我不想见人啊，怎么就没个地方给我钻？顾正阳面前的场景真不是他想要的。谁想到随便想出来挖几棵牧草也能碰见西门兄妹？不过在这里碰见也正常，他们可是搞草药的家族，星光草原出产一些暗属性草药，他们出现在这样的地方一点也不奇怪啊。小仙女在游戏里可是恶女阿珂的迷妹，她连忙丢下顾正阳跑了过去，眼睛都快变成了2颗小爱心。阿珂，是我呀，我是小仙女啊。阿珂面容惨白，抬着从膝盖里埋着的脸庞，皮笑肉不笑的憋出了一个大笑脸，像是用夹子在她脸上夹出来的那种。顾正阳连忙将小仙女拉过来，附耳小声道：“你别吓到她，她在现实里有社交恐惧症。”小仙女顿时愣住，想到在游戏里一身朋克妆容，还穿着兔女郎，一招手，身后小地山呼海鹰的恶女阿珂，怎么也想不到她和现实反差如此之大。好的，总算安抚下了2个女孩。顾正阳问道：“你们要去哪里？”西门星灿推了推墨镜：“去我们在这里的种植园找些草药活猪。”顾正阳眼前一亮，问道：“种植园？你家在这里有种植园？”“当然有，几乎每个有草药的秘境都有西门家的种植园。”顾正阳不小心被他撞到了。那有没有琼枝木草？那么基础的草药当然有啊。给我一点活猪，我就不去草原深处找了。当然可以。那你要跟我们车队走？竟然得来全不费功夫，谁还要自己去找？辛彤彤一愣，这就完成目标了。心痛加1。本来还想着和他畅游星光秘境，享受浪漫之旅等等，他为什么会认识恶女阿珂？他的名字叫顾正阳。等等，顾正阳，直面灿阳。瞬间，小仙女感觉到了尾椎骨像是被电击过的酥麻感。射死了！他是直面灿阳啊！他是那个大佬，那他岂不是一直都知道我是很痴迷他店铺商品的小主播？他从来没跟我说过那家店是他的呀！一时间，辛彤彤想到了自己从见到大佬到跟大佬刷过几天每日任务后的种种，总觉得大佬望着自己的时候，应该就像是在看着个傻子吧。阳光星纪元 cos 店的老板等于游戏里的翅膀大佬等于面前的顾正阳。辛彤彤刹那间也想和西门佳怡一起将头埋在地下，谁也别理我，社会性死亡了。坐秘境专用客车，顾正阳和西门星灿聊天间隙，忽然觉得气氛安静好多，而且背后好像总有2双眼睛像是小刀一样在戳着自己。好像有点不对劲啊。我装成不知道他游戏里角色，在游戏里装成不知道他是谁的事，是不是暴露了？一回头，辛彤彤的怨念，西门佳怡的刻意装成小透明的气氛，犹如实质乌云，黑压压盖过来。顾正阳缩了缩头，怕了，女人都不好惹啊。第199章，让他装一下。秘境之中，草地都是软绵绵的，车子行驶在上面，感受到了一种软淡的颠簸。西门星灿感受到了气氛的压抑，忽然看向顾正阳，道：“上次你给我的成药，我研制出一点苗头了，要不要试试？”这么厉害吗？不过顾正阳一脸不解地望向西门星灿：“你让我试药？谋杀吗？”西门星灿从墨镜上面一摸，一个装满红色液体的试管就被他拿了出来。还真不把自己当外人，随身空间这种东西也在我面前随意展现了吗？你这是……西门星灿嘴角上翘，终于在他面前装到了，指了指墨镜，道：“实验室，随身空间。”西门星灿一副得道高僧一样沉稳应声，内心处已经激动不已。装逼的感觉真好。西门星灿内心狂喜，在游戏里被顾正阳装的面容扫地，现在总算讨回一波。他可是西门制药少东家，怎么可能一点好东西都没有？太小瞧我了。之前一直没机会在顾正阳面前展现，可算是成功了一次。顾正阳点头，心里下意识想到了自己的烛龙神界空间，内心毫无波澜，捧场道：“厉害！”这时候西门星灿多开心，以后射死的时候就有多难受。顾正阳倒也不忍心拆他想把底牌在自己面前秀，可是自己不想，所以没必要跟他比。接过西门星灿的药水，顾正阳将目光凝聚在那管药剂上，红的透亮的液体没有半分杂质，光是卖相倒也和低阶金创药有了几分相似。这时一行小字竟然从那药剂上面飘了出来，
正是顾正阳的机缘系统检测模式，一种可以造成强力致幻效果的药剂，拥有微弱的疗伤效果。顾正阳，机缘系统竟然还可以当做检测仪来用，不错。等你受伤的时候可以试试。我就算了，没兴趣当小白鼠。看完，顾正阳直接将药水丢回去。好好一个金创药让他研制成了致幻药，喝完了能看小人跳舞是吗？那还不如去秘境深处找几颗毒蘑菇吃吃，吃完一起躺板板啊！喂，慢点，别扔！西门星灿心肝宝贝的收回来，一脸你真不懂藏的样子，将药水再次拍回自己的墨镜。不得不说，西门星灿这个空间装备还是非常好用的，除了晚上也戴墨镜，让人觉得奇怪。成本多少啊？研制经费必定是贵的，不算在内的话，单支成本大概是15块钱。成本这么低吗？若是拿到市面上，售价可能会在1500块钱左右。西门星灿的嘴角再次玄奥的翘了起来，100倍利润。顾正阳震惊了，惊诧道：制药公司这么有钱吗？你以为我的研究经费都是从哪来的？怎么样，震惊吧？知道我们西门世家的财力了吧？是不是被我家的财力给镇住了？顾正阳暗暗算了一下，他在游戏里花5金币买个5个空间的小布包的话，丢到现实，怕是几千万也可以卖得上。心里平衡了。制药公司也没我这个2个次元的搬运工赚得多啊。只可惜他的东西不敢随意往现实里提，害怕吸引太多的注意力，只能一点点往外撒，不像制药公司可以世界遍地的出货。给你一个忠告，不要乱用那个药剂。如果有靠谱的属下，可以用人试试，这药没毒，死不了人。顾正阳认真的道。相信西门星灿还没有做过效果测试，这个时代也不允许制药公司用人做实验，所以多半很难发现那条隐藏的致幻属性，只能看出有微弱的疗伤效果。或者就是因为这个，他才以为自己将疗伤药剂研制成功了。西门星灿虽然自傲，但是也不觉得顾正阳能用双眼就看出这药水的问题来，所以并没有将顾正阳这条劝说放在心上。他都做过大鼠疗伤试验，这药剂的疗伤效果非常好，已经远超他之前的所有低阶药水，怎么就不成功了？切，小瞧人！不要拉倒，这药剂我还能卖上1000多块钱呢。很快，车子就来到了西门家驻扎在星空草原秘境的药圃处。目之所及，硕大的西门药业名字挂在了大门上。所有秘境里的种植用地都是不让建设超过3层的建筑，主要是为了秘境环境考虑，所以西门世家也不敢建太多建筑。在园区内只有1排员工宿舍和1个小办公楼。顾正阳今天的目的是琼枝牧草，西门星灿却特别想在他面前秀秀自家的产业，极力邀请他进行参观。身后，游戏里威风八面、凶神恶煞的恶女阿珂，紧张的与新彤彤离开半米远，瑟瑟发抖的尽量降低自己的存在感。新彤彤心里苦，他老想跟这位大姐头说话，却被大姐头紧张的样子给强迫性闭了嘴。他生怕自己声音大上5个分贝就把这位大姐头给吓跑，只好小心翼翼的用眼神试探边界，尽量的挨着近一些。所以就出现了诡异的一幕，明明一个比西门佳怡个子矮上半个头的女孩，在距离西门佳怡较近的范围内屡屡试探，小声问候，西门佳怡却像是见了鬼一样，怕得心跳加速，用力的将自己的帽子往下拉，希望挡住眼睛和脸。新彤彤隔着胸前硕大的腹垒，依旧感觉自己心痛痛，这可是他游戏里最崇拜的大姐头，这样躲着自己的感觉太难受了。星光草原太适合种植草药了，所以这里的药圃是我们西门家族最为重要的种植产业，几乎涵盖了我们80%的珍贵草药。这里也驻扎着我们西门家10代培养的大部分中阶武者，可以说这里是我们的草药总部。任何地方都可以出事，但是这里绝对不可以。许多珍贵草药培养了上百年，马上就可以投入使用了，稍微处理一下就是价值连城的宝物。西门星灿正在给顾正阳洋洋洒洒地做着介绍，忽然就看见远方的天空，一道红色的光影闪过，半片星空都变得如同血洒一般璀璨。这时，一个武者警卫大喊：糟了，少主，深渊方向警告值超标。第200章亮闪闪的信念。高云峰和蛮山一直跟在顾正阳身后，他们听到这个消息很是意外。蛮山道：不会吧，这个秘境不是最安全的了，为什么还会警告值超标？星空草原向来连普通人都可以随意进入，就是因为极其安全。自从秘境被开荒之后，从没有发出过警告。南云是在这个秘境的布防，可以称之为新兵训练营。怎么办，老板？要不我们撤吧？高云峰瞥了一眼蛮山，西门星灿还在这里，老板怎么能说走就走？就算要走，也得偷偷的。这个时候说这个话，是不是傻？幸好我们西门家在这里布置的守卫比较多，不过
也不知警告目标是魔灵还是星空草原本身的魔兽。要是前者，我可以现在开始转移珍贵草药标本了。西门星灿皱眉，已经向周围人摆手，布置防御线。警告值超标，这么危险吗？顾正阳不由得陷入沉思，是我身上霉运多吗？为什么每次进秘境都没什么好消息？就不能让我带着美女好好逛逛星空草原？下次真应该去游戏里找个算命的 NPC 给自己算算，是不是天生命硬？深渊方向检测到威胁方向吗？是魔兽，不是魔灵。呼！顾正阳看见西门星灿明显得松了口气。魔兽还好，一般从低阶秘境里爬出来的魔兽都是机遇，不是危险。魔灵就不同了，如果魔灵过境，我们就赶快跑掉吧。西门星灿说了一句，显然脸上还带了些许兴奋之色。魔兽！听到这两个字，高云峰和蛮山不由得嘴笑得裂开。景云市2个秘境爆发魔兽潮，他们赚了将近10个亿，这次难道也能再捞一笔？老板还不管我们手头的钱，这些都可以用来提升自己实力和保障工作室运营上，多爽啊！他们这几天都接连突破了一些，高云峰已经进入了3阶巅峰，蛮山也已经踏入3阶中段，卡在4阶这个门槛上，进阶就需要机遇。可是3阶已经轻松能够越过，这已经远超他们自己修炼时候的速度了。顾正阳也叹了口气，看了一眼身后的小仙女，你们是不是也需要送人出秘境？把新彤彤送出去吧，他只是个普通人，在这个时候很麻烦。我不走，我不走，好不容易跟你见面，我要跟你一起去杀魔兽。等等，哎呀，大姐头不要，我不走，我不走。就见西门佳怡忽然一只手拦胸拖走新彤彤，虽然她脸色涨红的像是一只大虾米，却认真的将她拖了出去，比新彤彤高出大半个头来。在她面前，新彤彤轻而易举就被拎走了。顾正阳，是啊，就这么简单可以解决了。给西门佳怡比划一个赞。看来游戏里的恶女阿珂也会时不时出现在现实性格身上，就看她想不想要了。西门星灿，看来改变自己妹妹自闭症的另外一个契机也来了。妹妹竟然能够主动接触新彤彤，这真是喜大普奔。新彤彤气的哭唧唧，这可是我跟大老头一次现实里面的见面，还没有进行浪漫的星空之旅呢，怎么就要离开了？最关键的是门票是我付的呀，我的钱不能泡帅哥，那4000块钱就浪费了啊！人家只是区区小主播，赚钱不容易啊！一片混乱之中，顾正阳总算是摸了顾忌。西门佳怡和种植园里的科研人员们一起离开，西门星灿也放心下来。我去安排一下下面的人，有事及时联络我。你们待在药铺，只要这边没问题，你们就是安全的。先走了。安全？我离开这里，这里才能安全吧？蛮山和高云峰蠢蠢欲动地看着顾正阳，顾正阳只好点点头。注意安全。去吧。二人兴奋地冲了出去。顾正阳叹气摇头，怎么感觉自己俱乐部里的人都有点冲动？好像我也有点冲动。顾正阳思绪转念之间，竟然已经来到了秘境深处，身后西门制药的厂房都成了一个小黑点。现在自己这速度有点控制不住啊。而深渊方向，一阵阵地面的颤抖传来，大量兽类的嘶吼此起彼伏。顾正阳顺着声音方向继续飞奔而去，没多久就来到了一处山坡高地。在星光草原这片秘境里，山坡高地已是少有的起伏。顾正阳远远眺望，一片活动着的黑线在月光下涌动，片刻就变得清晰，那都是一些星光草原上的低阶魔兽，风铃鹿、褐斑马之类。此时他们皆红着眼睛，疯狂地向秘境入口方向狂奔。不像是高云峰和蛮山那么兴奋，顾正阳可没那种见到这些魔兽就一种见到钱的感觉，他只能感觉到异常。狂奔的魔兽漫山遍野，丝毫不似他们本性，这简直是违反生物逻辑。西门制药的护卫队早就被顾正阳甩开，不见踪迹，反而是一群秘境守护者冲向最前面。高云峰和蛮山还在后面，他们速度慢，这群魔兽等级普遍不高，倒是比较适合给他们拿来练级。安危上倒是不用太过担心，他们每个人都有顾正阳送的空间装备，里面装满了各种治疗药剂。在全装备的状态下，一群3、4阶魔兽要是都能要了他们的命，他们也活该不值钱。武者向死而生，进阶都是自己莽来的，要么死，要么晋级，苟活只能状态逐步崩塌，谁也帮不了。前面的人等等，太危险了，需要装备吗？顾正阳刚想奔去兽巢后面瞧瞧，就忽然听见身后传来呼唤。回头看，一个一身军绿色护卫装的守护者战士正全副武装地望着他，手里拎着一件制式武装长剑，满脸担忧。以顾正阳现在的等级，可以直接看出此人只有2阶巅峰。平日守护这个秘境足够了，但是今天就是来送死。就这样，竟然还来管闲事。顾正阳沉吟片刻，扫了2眼那把长剑，道：兽巢凶猛，
你太弱了，再往前走，万劫不复。那个守护者战士却忽然露出一丝腼腆的笑。其实我才毕业，因为这秘境安全才来的，今年还头一次碰上受潮。死不死的另说，我既然拿了这份薪水，遇到事总得上啊。看来你不需要我送武器，那我去给别的散人武者送去。等等，顾正阳忽然手中翻出一柄长剑，剑身泛着蓝光，带有闪烁的电弧，下一秒闪光收缩，化成普通金属剑。这是顾正阳电锻造技能时候铸造的紫色品质却属性普通的锻造粮草剑，拿到现实里只有一些雷电属性，还会更加锋利，倒是比制式长剑好一些，毕竟属性装备。他调转剑柄，直接丢向那人，送你了。二阶巅峰的守护者手忙脚乱接过来，长剑入手就能感知里面的力量。他连忙道：等等，我叫武亮。小兄弟，你叫什么名字？我不能白拿你这么贵重的东西。顾正阳，希望你活过受潮。这世界上啊，好人不长命啊。走了，拜拜。说完，顾正阳一个闪身就已经消失在兽巢内。那些疯掉的灵兽闪烁着红色的眼睛，竟然愣是没有发现他。武亮连忙往前奔了几步，发现自己根本追不上顾正阳，就赶快藏在掩体后，等待后续队伍一起行动。不过手中长剑却被他紧紧握着，一双眼睛盯着那些魔兽，亮闪闪的。第201章，向康父子会合。咱们再往前走，是不是有点作死了？蓝山拳头上闪烁着淡淡的红光，一个硕大的橙色拳套套在他手上，他面带蓝色喘息着，刚刚宰杀一头魔鹿，有些力竭。高云峰嘿嘿的笑，作死什么？咱们来干嘛的？突破呀！这么好的机会，这么多的低阶魔兽，上哪找去？幸好刚才没有直接回景云市去，要不然就少了这场便宜。你看见老板了吗？我怎么连他的影子都没找到？刚才出了西门家基地，我好像看见老板也出来了。别管那么多了，上！今天不来个小突破，我不回去了。高云峰说着，又冲了上去。蛮山，比起蛮山手下有一个俱乐部，已经习惯性的远离危险。高云峰向来以武力创一切，他自然要更加冲动和疯狂。西门家的护卫队浩浩荡荡出发了，西门佳怡也将新彤彤送出了秘境。回来后，沉默不语地站在西门星灿的身后，以几乎不可闻的声音轻轻叹了口气。西门星灿知道，这种和别人亲密接触的事，对他来说实在是太难了。妹子，你做得很好了，真棒！西门星灿刚刚夸完，就看见西门佳怡哀怨的目光传来，他连忙尴尬的干笑。来自景云市统领府的王波、李明，此刻正押宋向康往秘境入口行去。是的，星空草原的入口。原本他们接到的任务是将人送到返回景云市的高铁，而现在二人眼睛红彤彤的，布满血丝，神情木讷的押送着向康进入了星空草原。向康脸上带着镇定自如的微笑，倒像是他在押送两个傀儡前行。光芒一闪，三人进入秘境。秘境内比起外界灵力更浓，二阶武者王波和李明的神思忽然回归，眼睛变得清澈起来。身后红光闪烁，灵力波动沸腾起来，二人吓了一跳。王波连忙拉近限制向康的金属环，往后看去，什么情况？这里怎么突然灵力波动的厉害？星光草原，我们不是要去高铁站吗？怎么跑到了秘境里？糟了！李明也靠近过来，紧张道：咱们什么都不用管，先赶紧将犯人送回去，要不然会多出乱子。二人一回头，忽然只觉头晕目眩，面容惊恐。原本应该被金属环限制行动的向康，竟然丢掉了手里的铐子。向康三下两下就将限武环扣在了那二人身上。哈哈，区区二阶武者也想拿我，景云市也太不把人放在眼里。对我这个新武公司的公子哥来说，这点小小的装置还想困住我？你们歇歇吧。哼，只可惜被那个小娘们给跑了，原本还想带着她去深渊吃香喝辣，臭不要脸。做完这些，他望着天边的红光，老爸，你这动静也太大了，快点来找我。于是从怀里取出了一颗红色长管，冲着天空猛地一拉，一抹红色灵力飞速地冲向天空。他人影一窜，也顺着直线方向向秘境深处逃窜。景云市城主府调控中心，从里面慌张地走出一个警卫员，向杨国卫的办公室跑去。杨国卫正在接电话，刚刚挂断，敲门声便响了起来。警卫员开门进来，见杨国卫正要穿衣离开，连忙喊道：报告！王波、李明二人突然没了标识，路径显示他们去了星空秘境。知道了，你先下去吧。杨国卫皱眉，回头望去，他身后的小老头杨百成正在拿着放大镜照着一片看起来不知何地的地图。杨国卫道：南云市发来报告说，星空秘境魔兽动乱，押送向康的人也被带进了星空秘境。难道是向剑东岛的动静？杨百成点点头，
哼了一声。我手上的深渊地图还没画完，我就知道从红云秘境到星空草原肯定能通行，二者确实离得很近。从深渊内过去，要是小心一点，不难到达。向建东还真会搞鬼，不过这也印证了我的猜想。要不是顾正阳那小家伙发现了向康在南云市，我也不可能想到这一点。你亲自过去吧，要不然遇上那人形星舞女王，光是你手下的武者肯定打不赢。这还用你说？杨国卫面不改色，整理着衣服，打开通讯器，按在了顾正阳的名字上。嘟嘟，默人接，显示对方在秘境中。算了，我先去吧。老头，记得上报一下总司令。顾正阳站在一处高地，望着面前汹涌奔逃的低阶魔兽，没有出手的意思。他的目标是深渊爬出来的高阶魔兽，这些低阶生物哪怕是受到红光刺激和蛊惑，也只能机械地消耗他的体力，价值不大。他将灵能散开，红光之地已经离得很近了，只是中间隔着兽巢，不好飞跃。回头望去，远处南云市秘境守卫队已经拉开层层障碍，兽巢从障碍处倾泻，化整为零。因为都是低阶魔兽，只要将兽巢打断，应付起来便不算难事。在实力相差不大的时候，人类的智慧往往能够出其不意。那边不用担心了，解决兽巢不过时间问题。顾正阳立刻将装备摸出来穿戴整齐，最后不忘记把一件游戏里的朴素长袍装备上，遮挡住游戏装备的彩色光芒。虽然长袍有点怪，不像现代人穿的衣服，但是比起身上散发着五颜六色的光，这麻布做的衣服还是更让人容易接受一些。而且这种在系统内直接装备上的时装，会直接将属性装备替换掉。在顾正阳的感觉上，他只穿了一件朴素长袍，而不是将长袍套在装备外面，穿着舒服不窝囊。嗡，长剑闪烁震荡，顾正阳一跺脚，身影猛地窜向远方。狂奔的魔兽群里，时不时会有兽抬头，感觉到后背或者头顶一沉，紧接着一个人影从天空划过，直奔红光浓烈处。第202章对战人形魔兵。蛮山，我总觉得眼睛疼，刚才是不是有个人影飘过去了？高云峰擦擦脸，满身污血，肯定是咱们刚才想走没走成，看见老板和两个女人的事，长了针眼。蛮山难受，老板的二人又被他们打扰，现在肯定是得到报复了。咦，前面真的有人！高云峰和蛮山二人一直疯狂地猎杀低阶魔兽，只是东西多了，反而没那么大兴趣。他们开始向秘境深处跃跃欲试，奔了没多久，却见两个人被线五环捆着，正一蹦一跳地躲避着两只草原野狼的攻击，身上已经血迹斑斑，眼看着就要被野狼蚕食。王波、李明，这不是之前押送向康纳小混蛋的人吗？小混蛋是老板抓的，我们不能坐视不理。走，去看看。作为统领府的人，王波、李明都是身经百战的优秀士兵，被向康迷惑进了秘境，还让人逃走了，他们本身内疚不已，此刻陷入危机，眼看就要命入狼口。眼看着草原狼吻在面前放大，王波闭上了眼。谁能想到他没死在对抗秘境的前线，而是不明不白的被狼吃了。怕是统领大人来了，也找不到他的尸首了吧？砰！王波瞬间深吸口气，睁眼一看，一个硕大的锤子从他面前闪过。是你们？蛮山咧嘴一笑，走吧，我先把你们送出去。炽热的光芒映照半片天空，将这一片大地渲染成了红色。光芒处乃是一个地面裂痕，裂痕的边缘非常新鲜，还挂着被撕开的草甸根须，从边缘向里面望去，犹如在看向深渊，内部滚动着岩浆和奥妙的能量，一条条红色的身影在深处游曳，似龙似鸟，在不知多深的地方看不清样貌。观光秘境里怎么忽然出现深渊裂缝？不应该啊！顾正阳站在裂缝的边缘，从脑海里搜刮着从学校图书馆里学来的知识，无论如何也想不清到底什么力量才能让秘境改变地理形态。可惜秘境里面没有手机信号，不然倒是可以给杨统领打电话问问。景云市是星光草原的上级管理单位，杨统领应该也能接到消息。忽然脚下大地颤抖震动，顾正阳连忙后退飞去，强烈的能量波动滚滚喷发，地面泥土簌簌下落，裂缝再次扩散开来。顾正阳，你竟然也在这里！一个咬牙切齿的熟悉声音从顾正阳左边不远处响起。在声音响起的瞬间，顾正阳已经看了过去，只见向康向剑东和一个悬浮在半空的白生生的女人站在一起。那女人身披紫袍，黑发如瀑，雪白的肌肤上布满了黑紫色的符文，那些纹路不停游走，如同呼吸。她紫色琥珀般的眸子略显呆滞，能量纹路流转攀爬，汇聚在额头的紫色晶石上，分外夺目。无意识的魔神躯壳，这具身体是向剑东做成的，他又鼓动了数名魔教徒进行献祭。
向剑东简直就是制造新物制造疯了，弄出一个如此大的灾祸之源。疯子！万幸这具躯体没有魔神之灵，否则早已生灵涂炭。向剑东和人形魔兵在一起是正常的，但向康不是已经被统领府的人带回去了，怎么跑到了秘境里？向康一指顾正阳，狠狠的道：“爸，要不是他坏我好事，我已经把您儿媳妇一起带回来了。”向剑东面容扭曲，皮肤表面已经有了些许沟壑，里面映出紫色的能量纹路来。他一指顾正阳，咬牙切齿的道：“顾正阳，你屡次坏我父子好事，今天可没有雷霆和杨统领帮你，让你尝尝我这战斗魔神的滋味吧！”哈哈！向剑东话音落下，他掌心就开始凝聚紫光，顺便拍在了旁边的人形魔兵之上。这身体是从蝎后身上炼制，难免会带有蝎后特性。只见他骤然向顾正阳冲来，身后能量闪烁，变换出一条魔能凝聚的紫光蝎尾，直冲顾正阳面门。真是一窝狗屎！顾正阳已经来不及吐槽这恶心的父子，通体仿佛萦绕着数到巴掌大的小剑，撑起一面守护镜，暗夜隐秘御剑令瞬间和蝎尾撞击在一起。砰！守护镜被击碎，顾正阳借力后退，落地之后却变成了3个人影。人形魔兵也落在了深渊裂痕这边，继续向顾正阳攻击。绞杀漩涡，2个只有主体一半血，却拥有全部主体战力的影子，瞬间和顾正阳主体一起抡起长剑旋转起来。3个顾正阳将人形魔兵围拢，疯狂旋转，让那白生生的魔神之躯犹如掉进了绞肉机。当当当当，金属交鸣声起，魔兵和顾正阳刀锋交接之处，竟然闪烁出了火花。这女人的身体可是真够硬的，这都绞不碎她。第203章完结篇。向剑东父子在一旁操作着人形魔兵，这个大型魔兵身体里附着着魔神的残魂，虽说没有自己的意识，却能够自由流畅地使用魔神能力，这让顾正阳颇有些被动，魔兵不太好惹。哈哈，老弟，我来了，我去牵制魔兵，你干掉那2个傻叉。忽然一团黑影冲入战局，正是杨统领。杨统领的加入让魔兵迅速转移了战斗目标，他好像是根据战斗力强弱来进行区分敌人的。顾正阳压力一轻，直接冲向向剑东。向剑东感觉到了事情的不妙，他连忙拉住向康往后退去。爸，我们快走，杨疯子来了，我们坚持不住的。向康正喊着，忽然感觉到了颈背处一阵剧痛。儿子，到了你为魔神牺牲的时候了。他狰狞着痛苦的面容往后看去，就见向剑东的面容上爬满了紫色的血晶，而他的眼睛也瞬间变得如同紫色的铜铃，和里面的魔女一样。他的眼神里充斥着满满的妖艳和诡异。向康瞬间暗道：糟了！本来他以为是父亲掌控了魔女，现在他明白了，分明是父亲被魔神给污染了。他顿时心头一痛，一柄尖锐的刀刃已经顺着他的脖颈往下一划，眨眼间没了声息。向康无论如何也没有想到，自己竟然死在了父亲手上。如果知道是这样，还不如被杨统领的手下抓去蹲监狱了。向剑东杀死了向康后，转身哈哈大笑，看着顾正阳高举着布满魔纹和血液的铜制匕首。哈哈，只要我用我的血脉灵魂吸引，将魔魂补充完整，魔兵将所向无敌，我就能顺利的占领这里，为了深渊奉献自己。这句话喊完，他的身躯竟然轰隆一声炸开，犹若血花绽放，惹得顾正阳往后一躲，身上防御罩撑起，滴答滴答的黑血像是岩浆融化了石块，在他的防御罩上冒起了黑烟。低头看去，向剑东的血液在地面上画出了一幅诡异的图案，好像是一个阵法，从里面蒸腾起了阵阵紫色浓烟。忽然一团黑影从阵法里钻出来，直接冲向魔女魔兵。糟了，大哥小心！顾正阳连忙冲向杨国卫的战团，在他喊出话的同时，杨国卫就被魔魂补充完整的魔女击中，一个冲击就被打落在地。顾正阳直接冲了上去，身上的各色装备闪烁着耀眼的光，强行顶住了魔女的冲击，硬着头皮向上。魔女在攻击的时候，脸上表情开始变得生动形象，短短时间内攻击忽然收拢，她呼啦一下飞到半空，凝望着地面上的顾正阳和杨国卫。哥哥！笑声响起，顾正阳抬头，魔女的发丝飞散在空中，白生生的身子裹着邂逅的袍子，面容巧笑妖艳，周围的魔力浓郁的仿佛能结成水来。人类，就凭你们2人有些不识抬举，我的布局马上就要成功了，你们且等着，我这就走出秘境。魔女瞬间化作紫色光团向秘境口冲去。糟了，快阻止他！杨国卫说着吐出口血来，刚才的战斗已经让他无法坚持了。我知道了。顾正阳想都不想扯起了系统面板，看了面板上面最末一个选项，那里标注着一个恍恍惚惚的黑色按键，绝不能让魔女冲出秘境。他顿时按下那个按键，
猛地冲向了魔女。星空草原秘境的上空，所有人都抬头望去，一团紫色的光芒后面紧追着一团黑色的光，两团光芒交相辉映，瞬间撞击在了一起。窒息的片刻宁静中，两团光芒冲向了深渊，接着地表的震动传来，轰隆隆连绵许久，片刻才传来了一声轰隆。光芒映照在星光草原秘境的深渊，一团巨大的七彩光云持续了月余才终究退散。魔兵消失了，众人欢呼起来。可是杨国卫等人无论如何也无法开心，他们搜寻了星空草原每一寸土地，却始终无法找到那个身影。3个月后，杨国卫放弃了，谁都放弃了。他们举全国之力搜寻顾正阳的身影，却始终无法找到他的踪迹。就在杨国卫躲在顾正阳家里，沉默地接受了这个现实，想要去给他的爷爷奶奶送信，还有送去牺牲补助的时候，忽然他望向了那个头盔。我怎么没有想到去游戏里最后找一次？他抱着最后的一点希望，把自己的头盔叫人送来，然后在旁边的游戏舱里也启动了顾正阳的头盔。头盔下没人，他叹了口气，然后戴上头盔进了游戏。进入游戏后，杨国卫又开始了地图扫荡，试图寻找顾正阳。3天后，他来到了城外的茶摊，地图扫得差不多了，他的心也越来越凉。难道自己猜错了？顾正阳的成长跟这个游戏没关系吗？他刚刚坐下，一个声音传来：“客官，想喝点什么？”声音熟悉。杨国卫猛地抬头，就见身着茶馆小二服饰的顾正阳正在笑盈盈地望着他。你！杨国卫像是见了鬼一样，抓着顾正阳的手臂，无论如何也不松手。大哥，不要这么激动嘛，放心，我还好着呢。顾正阳笑呵呵地松开杨国卫，指着头顶一个劲掉血，道：“你再抓着我不放，城防 NPC 就要来抓你了。”啊，对不起。杨国卫连忙松手，差点被城防 NPC 拉黑。顾正阳，这到底是怎么回事？你怎么跑到游戏里了？具体的我也不好说，总之我还需要一点点时间才能复原。别忘了给我的头盔充能，相信过不了多久，我就能回去找你了。顾正阳向后看了一眼，茶摊老板娘满脸娇羞幸福地向杨国卫点点头。谁能想到，那个只给顾正阳发放隐藏任务的茶摊老板娘，竟然是已经开启了人质的系统化身呢？哦，对了，大哥，拜托你一件事，你去一趟游戏总部，给智脑送一个头盔过去，然后去星空草原深渊旁一棵大树下，把魔女的身体挖出来，放在头盔里。你放心，魔神已经被净化了，现在那具身体已经无害了。杨国卫愣住，扫了一眼顾正阳，又扫了一眼茶摊老板娘。智脑，他是智脑的游戏化身。你，这里面到底是个什么样复杂的操作，我也不太清楚。总之，照我说的去做就好了。3天后，顾正阳从自己的营养舱里伸着懒腰坐了起来。我终于成功回来了。他身体康健地跳出营养舱，第一件事就打车去了游戏总部。与此同时，一具白生生的、身材好到仿佛根据黄金分割比例来构造的身体也缓缓地睁开了眼睛。而这次，他的瞳孔已经充满了瞪劲。刚刚起身，一个熟悉的声音从他耳畔响起，顾正阳那张笑脸出现在营养舱玻璃外，正在盯着他看。欢迎你来到我的世界，我的茶摊老板娘。